81年，南方的山村明和村，天气刚入夏，正是中午，屋外太阳高照，一处房屋内，此刻气氛却冰凝到了极点。小小的屋子里头坐满了人，只见大家脸色各异。何家夫妻今天是带着孩子来村里找陈家人，说关于两家孩子出生报错的事，现在意思是要把孩子换回来。既然现在话也都说明白了，当年也不是咱们两家的过错，那你们就把乐乐还给我们，我们也把盼盼。陈家人对面坐着的何风妻子张菊说到一半，突然停顿了一下，他目光看了眼屋外站着边上一动不动的小女孩，只见孩子脸上那块充血斑红色的红斑在阳光下格外耀眼。孩子身旁还有个老人，是陈家的奶奶，似乎在跟孩子说着什么，孩子却一动不动地看着这边。讨厌的小哑巴！张菊眼底闪过嫌弃，随后他才笑呵呵补充道：盼盼给回你们，咱们两家也算是个不相欠了，以后就各过各的。他说完拉了一下身旁的丈夫。何风也应道：对，既然发现孩子报错了，现在也该及时纠正的。他顿了顿，加了句：医院补偿的那些款项我们可以给你们，我们不拿，反正……他的话还没说完，一旁的妻子用手扯了他一下，阻止了他的话。何风看了他一眼，脸上有些不悦，可最终却什么也没说。贾大方！张菊暗暗说了句，随后连忙朝陈家人笑道：医院那边赔偿的钱呢？咱们两家各一半，毕竟不只是你们家有损失，你们说对吧？面对夫妻俩的话，陈家儿媳刘月刚想开口，一旁的陈家老爷子抽着旱烟的手放下，然后点了点头：行，就这么办吧。只听陈老爷子说道：这孩子本身就换错了，现在换回来也是应该的，就照你们说的去做就行了。今天把孩子带回去，我们家的孩子留下。见陈老爷子这么说，张菊立马笑说道：那就行，就这么办吧。那我们今天就把乐乐接回家去，盼盼就给你们留下了。陈老爷子点点头，没有异议。老爷子身旁的儿子儿媳看着自己的老父亲，想说点什么，可最终什么话也没说，因为这事情改变不了，孩子错换必须要换回来，不能让自己孩子在别人家养着。只是他们谁都不愿意去接受这样的事实，辛辛苦苦养育了4年的宝贝女儿，居然不是自己家亲生的，医院护士换错了。1天前，张菊找上门来，告诉他们，他们家的孩子4年前在医院被护士调换了。那护士早年与何家有冲突，为了报复何家，于是将陈家的孩子与何家的孩子调换了。4年过去了，那护士不知道为何突然把这秘密说出来。昨天张菊只身一人找来村子，找到村子探探虚实。说起来，陈和两家还有点亲戚关系，只是关系比较疏，没来往。张菊来了后，很快发现陈家4岁的乐乐和他是一个模子印出来的。他当时没带走，说第2天把家里孩子带来换上。孩子互换的事是个不容辩驳的事实。于是何家夫妻今天趁着工厂没事，骑着自行车带着他们家养着的小盼盼来到村子找陈家。见陈家人没有异议，张菊也不再耽误，把包里的钱拿了出来，起身塞到陈家媳妇刘月手上。这钱是我们找医院和护士给赔的钱，不多，就50块，咱们两家各25。虽然不多，也能给孩子多买点吃的补补，你们说是吧？刘月看着手里被塞进来的25块钱，黑瘦的脸上写着沮丧。毕竟养了乐乐4年，乍然割舍，刘月心里不痛快。这边养了有感情，可那边却也是亲的，他心里难受。见陈家这番模样，张菊也怕他们不认，说道：既然乐乐是我亲闺女，等会她回来，我就要带走了。至于盼盼是不是，你们自己心里也是清楚。刘月张了张嘴，没说话，目光看向外头奶奶在哄着的盼盼身上，看着那孩子，他心里更难受。乐乐活泼好动，可这孩子来了后就缩在角落里，他一靠近就退，一靠近就退，只有老太太能靠近些，所以让婆婆看着。最小儿子他也叫去接触妹妹，不过这回去叫乐乐了。亲生的女儿得要着，可养育了将近4年时间，从小疼到大的乐乐，他也是不舍。同刘月不一样的，张菊对盼盼是舍得的很，恨不得赶紧甩掉盼盼，因为在他心里，之前以为是亲生的时候就觉得是拖累。家里已经有2个女儿了，这个本身就是伯生儿子的，结果却是女儿。最主要的是，那孩子还越长越难看。明明小时候刚出生还挺好看的呀，长大却那块红疤越来越大，吓人的很，任谁见了都说丑。平时家里没少因为他被人笑话。如今他很庆幸孩子不是自己亲生的，不然长大都嫁不出去，得砸在手里。现在是最好的结局了。而大人们讨论的主人公此刻正在屋外。4岁的盼盼站在屋外，懵懂的眼神透过大门口看着屋内的大人，他眼里写满紧张和害怕。他知道爸爸妈妈不要他了，确切的说，他不是爸爸妈妈的女儿，医院换错了，现在面前这户人家才是他的家人。孩子，来这边。一旁的陈家奶奶叫他。陈奶奶本想拉他，可之前拉了一下，孩子闪得厉害，现在不敢碰他了。正这时候，村口的位置
正走来这件事另一个主人公乐乐，还有去叫他的五哥哥杨洋。看见盼盼，乐乐显然一愣，他双手抱在胸口，然后上前，目光上下打量着对方。当目光落在盼盼脸上的红色疤痕的时候，他目光露出嫌弃，问道：“你是谁啊？怎么在我家里？”听到声音的盼盼下意识往后退了2步。我。乐乐见他紧张害怕的样子，用更嫌弃的语气说道：“你脸上是什么？好可怕！”乐乐，不许这样说别人。看着自家妹妹这么说盼盼，杨洋连忙劝说：“他是我们的客人，不能这么对客人的。”他看向脸上有红斑的盼盼，心里犯嘀咕。他也不知道对方为什么在自己家里，是妈妈让他把乐乐叫回来的，家里就他和乐乐没上学呢。向来被宠的乐乐听到自家哥哥不帮着自己，更不悦了。他冷哼道：“哼，我以前怎么没见过他？是哪里来的啊？”嘴上满满嫌弃讨厌的语气。五哥，你是我哥哥，你怎么能帮着他说话呢？乐乐气道。说着，乐乐用手推了盼盼一下：“你是什么人？为什么在这里干嘛？”盼盼本就紧张，下意识往后退，结巴的声音说道：“这是我家。”你说什么？乐乐没听清，拉着他又大声问。盼盼吓得膝盖一软，被身后的石子绊了下，直接跌坐下去。乐乐，你干什么呢？陈奶奶刚好准备去给孩子弄点水，转眼孩子跑边上了。她赶紧上前把盼盼抱起来，心疼安慰道：“别怕，别怕。”说完又喝了乐乐一声：“乐乐，你这怎么能打人呢？”“我没打他。”乐乐连忙反驳：“我拉他一下。”看奶奶也护着外人，乐乐又生气又委屈：“奶奶，我才是你孙女啊！”乐乐。不等乐乐说完，正这时屋内一道声音响起。陈乐乐回头看去，却是一个不认识的女人。不过中年女人身上穿的好看，倒让他眼前一亮。没等他明白过来，张菊上前一把抱住他：“哎呦，我的孩子哟，我的孩子哟，妈妈总算是找到你了。”张菊哭喊着，顺便从眼角里滴出2滴看不见的眼泪。她没哭2秒，直接拉着乐乐给他简单解释了事情。张菊说的话，在陈家院子里人，包括院外站着看八卦的村民都听见了。随后，张菊朝里头走出来的陈老爷子说道：“陈叔，孩子现在回来了，那我就带他回去了。”陈老爷子无奈的点了点头。乐乐也不解，见被穿着好看衣服的女人拉着，不确定的问道：“这是真的吗？”张菊笑道：“当然是真的呀，我是你亲妈妈，你看咱们长得多像啊。”可是，乐乐朝陈家爸爸妈妈看去，有些着急：“难不成你不相信我说的？”张菊脸色垮了下来：“我可告诉你，咱们自己家好吃的好喝的，可比这多多呢。你要想留我也不拦你，可别到时候回来认我们。”张菊把回家后各种的好给乐乐连忙说了。乐乐听的眼睛是亮了又亮，不过最后朝陈家夫妻看了看。他跑到刘月跟前：“妈妈，那个人真的才是我妈妈吗？”刘月点点头，眼眶红了：“那我是不是要跟他走？”刘月继续点头。听到这里，乐乐有些明白，之前就有人说他不像陈家的人，他还知道有个人就是别人捡回去养的，后来找到亲生爸爸妈妈，可有钱了，吃好的穿好的，羡慕死了。他又回头看张菊：“那我跟你走，是不是可以给我买漂亮裙子？”张菊连忙点头：“对，跟妈妈回去吧，家里什么都有，可比在这好多了，这里吃不饱穿不好的。”最后，乐乐走的时候，连家里以前的衣服玩具什么都没有，直接跟着何家夫妇离开了。哥哥杨洋哭着跑过去，却什么也挽回不了，看着妹妹头也不回跟别人走了。一时之间，整个院子安静的可怕。而最让他们失望的是乐乐毫不犹豫的离开。要知道，就算不是亲生的，可陈家人也是当亲生的养了4年，结果2句话就答应回去了。陈家从老爷子爷爷那一代就一直生儿子，陈家爸爸更是家中独子，一直到陈家爸爸这代娶了妻子刘月后，直接一口气给陈家生了5个儿子。多年后，刘月才不负众望的生了个闺女。可谁也没有想到，呵护到最后的孩子居然是别人家的，而自家的孩子此刻正颤抖的被陈奶奶抱着轻声哄着。第2章，别害怕，我是妈妈。盼盼在奶奶的怀里，红着眼眶，紧张害怕的看着离去的何家父母，委屈的小脸上挂着泪珠，眼眶都是红的，不停有眼泪流下来。他不敢哭出声来，只能默默流泪。爸爸妈妈走了，不要他了。明明十分不舍，可他却没有丝毫的胆量前去追。确切的说，是他的养母不要他了。不远处偷偷看着他的女人，才是他亲生的母亲。可即便知道陈家人才是他的亲人，此刻的盼盼脸上却还是写满惶恐和无助。刘月看着不远处的盼盼被老太太抱着，想哭却又不敢哭的看着院子里的大人。看到孩子这个模样，刘月心里更难受了。自己的孩子受罪成这样，心肝宝贝了4年的孩子成了别人家的，任谁遇到这种事情都无法接受。一旁的陈忠目光也落在孩子身上，他朝妻子温声说道：“
先去看看孩子吧。指的是盼盼。刘月点点头。陈奶奶见状，把盼盼放下来，说了句：“去你妈妈那吧。”刘月突然的靠近，吓得孩子盼盼下意识的后退，一双好看的眼睛满是泪水。想到孩子刚到家，害怕他的模样，刘月强忍着伤心，从脸上挤出笑容，试着去靠近。他蹲下，与孩子目光平视，看着孩子脸上那一大块红色的斑点，没有任何的嫌恶。来，孩子。刘月朝孩子伸出手，尽量笑得温柔。看着眼前对自己语气温柔的妈妈，盼盼并没有放松，反而浑身紧绷的用更加紧张害怕的眼神看着对方。孩子，别怕，来妈妈这里，我是你妈妈，别害怕。刘月伸出手，一点点的靠近着面前的孩子，摸到他的小手。只是刚一碰触那手，刘月心下一惊，孩子的手居然冰凉的厉害。不过碰触到孩子的手后，刘月能感觉到孩子对他并没有抵触。他顺势把孩子抱了起来，然后往屋里头走去，一边走还一边温柔的声音告诉孩子：“外头太阳太晒了，咱们进屋里去吧。”听着新妈妈的话，盼盼为了不让自己显得没礼貌，轻轻的嗯了一声，那声音比蚊子声还小。听到这声音，再看孩子这番模样，刘月心更痛了。院子里，五哥杨洋在哭妹妹的离开，梁老看孩子哭得厉害，又是叹气。陈奶奶上前去安抚孙子，陈老爷子则是朝儿子说道：“既然孩子换回来了，不管孩子什么样，都是咱们的种。”陈老爷子说着，顿了一下，看向屋子的方向，又加一句：“那孩子仔细看，跟你有7、8分像的，就是脸上那疤。”叹了口气，才又说道：“孩子出生的时候没这东西的，怎么？”话没说完，老爷子又不说了。陈忠紧皱着眉头，老父亲的话虽然没说完，他也明白怎么回事。虽然这个结果难以接受，但他还是不得不接受。他点点头，说道：“爸，你放心吧，既然孩子是咱们陈家的，不管啥样，咱们都不嫌弃。就和以前对待乐乐那样。”说到乐乐，陈忠心里只觉得憋屈。没想到辛辛苦苦养了4年，比小子还疼爱的闺女，不单只是别人家的，而且这孩子居然半点都不留恋这个家，说走就走了。不过想来也是，他们家是村里出了名的穷，而何家是镇上出了名的富裕家庭。这么一对比，不管孩子大人都会选择何家。以后乐乐就不再是咱们的孩子了，盼盼才是。以前什么样，现在就什么样吧，没改变。陈忠说道。至于几个孩子，等回家了，好好说说就行了。除了老4、老5年纪小一些，其他几个大的，前2天也有听说的，应该能很快接受。陈老爷子点了点头，他看向院外，点了口自己用烟纸卷的烟，摆手说道：“行了，你跟孩子妈在家，先把孩子安顿好，我先去田里。因为这个事情，家里这几天田里的杂草都没来得及处理。”陈忠点点头，目送老父亲出门。院外有好事的邻居早已经在等待了。陈忠知道等会他们就会逮着老父亲问个没完。不过现在眼下最要紧的还是处理孩子的事。屋内，刘月安抚好盼盼之后，让他坐在椅子上，他自己去洗澡房拿了毛巾和脸盆，还倒了暖壶里的水，和脸盆上的冷水混成温水后，用毛巾沾湿给孩子擦脸。小家伙哭得稀里哗啦的，都是泪痕，还有脏兮兮的尘土鼻涕等。他小心地拿着毛巾轻轻擦拭着，一边擦拭一边安抚孩子：“别害怕，我是你妈妈，给你擦脸，擦干净就好了。”盼盼虽然很紧张害怕，但是他知道新妈妈是在对他好。他安静地坐在凳子上，被一只大手拿着毛巾一下又一下地擦着。新妈妈的动作很温柔，每一下都生怕弄疼他一般，不像以前的妈妈，从来不给自己洗脸，甚至看他脏乎乎的还会打他。孩子脸颊擦干净后好看了许多，大概是温水擦拭下再没有红斑的皮肤处略有些泛红，不过依旧能看得出来孩子皮肤白皙嫩滑。只是孩子的五官瘦得有点脱相，本就大的双眼显得更加的大，再加上红斑作用下，乍然盯着人看的时候略有些吓人。不过孩子眼神柔和，甚至带了些许胆怯，定睛看清楚就知道孩子没有任何威胁。大概是刘月一直盯着孩子看着，面前的盼盼小心翼翼地捂着自己的脸，他的举动很轻，但是在刘月面前暴露无遗。这一幕再次刺痛了刘月的心，显然孩子害怕他看见，担心他会不喜欢。别盖着，不怕。刘月安慰道，将他的手小心翼翼地拿开。他不敢大声说话，眼前的孩子犹如惊弓之鸟，充满了胆怯。他不知道和家人是怎么照顾的，怎么可以把孩子照顾成这样，这是他最伤心的。在刘月将他的手缓缓拿开的时候，刘月从孩子口中听到那一句让他更加心痛的话。孩子无辜的双眼看着他，问：“你不害怕吗？”第3章，新名字陈盼。盼盼突然的问话，直接把刘月问懵了，一同问懵的还有刚准备进屋的陈忠。盼盼眼巴巴的眼神
看着刘月那小心翼翼讨好的样子，让刘月心口一抽一抽的疼。他嘴角扯着笑，眼泪却从眼眶出来。他应道：“不害怕，有什么好害怕的呀？你是妈妈的闺女，不管变成什么样，都是妈妈的孩子，妈妈疼你还来不及。”盼盼的懂事、小心翼翼，刘月全看在眼里。以前不知道这个孩子是自己的亲闺女，也听说过何家的事情，毕竟整个镇子也没多大，乡亲们互相传，多少也知道一些。听说何家最小的闺女长得丑，脸上一大块红色的疤痕，而且随着年纪越长越大。本身何家就生了2女儿，对这最小还长得丑的闺女十分不喜。要不是人人都知道何家有这么个孩子，为了面子，何家可能早就把孩子给卖掉送走，甚至可能弄死。他颤抖的手轻轻抚摸在盼盼脸颊那块红色印记上。盼盼轻糯的声音问道：“是不是很丑？”刘月连忙摇头：“不丑，不丑，很好看，像长了一朵牡丹花呢。”他说话的时候，眼泪一个劲掉落。他还问道：“你知道牡丹花吗？”盼盼懵懂的眼神看着他，摇摇头：“不知道。”牡丹花就是……刘月用最温柔的声音给盼盼解释着牡丹花的样子，说话间还顺道安排了站在门口进也不是退也不是的丈夫：“你去给盼盼弄点吃的，正好今天母鸡下了鸡蛋，你弄点鸡蛋花给她吃。”陈忠应了声，这才进了厨房。鸡蛋花指的是用锅装上水烧开，然后将鸡蛋打开，蛋液放进水里搅拌煮熟就可以了。因为煮的不多，水很快烧开，就可以把鸡蛋打进去，用筷子拌均匀。不一会，一碗鸡蛋花蒜是做好了。陈忠往鸡蛋花加了盐和花生油，一股喷香的味道冲着鼻子而来。在陈忠端过来的时候，被妈妈安抚许久的盼盼情绪也好了不少，摸了那么多紧张害怕。闻到了香味，盼盼眼神也变馋了，朝着走来的爸爸看着。他咽了咽口水，却不敢说半句想吃的话。刘月把盼盼的一举一动都看在眼里，既心疼又无奈。来，盼盼，咱们吃鸡蛋花，吃完再好好睡一觉，知道吗？盼盼点了点头，算是应下了。刘月喂得很慢，看着盼盼瘦削的小脸，很是心疼。大概是饿得厉害，盼盼吃的还有些着急，给烫的呛了下，夫妻俩紧张不已。等处理好盼盼吃饱，刘月就哄着盼盼躺下睡觉，听妈妈的话，好好睡一觉，知道吗？小盼盼认真的点了点头，听话的闭上眼。只是当刘月正准备起身到时候，一只小手却突然抓住他的手。刚闭上眼的盼盼正睁大着眼睛看着刘月。盼盼问：“妈妈，我以后是不是都在这里了？”孩子语气没有任何安全感，似乎在担心自己会不会再离开去别的地方。刘月用手在他脸上轻轻抚摸，说道：“对，以后你都在这里，这里就是你的家，我是你妈妈，这是你爸爸。”刘月指着旁边的丈夫，他还告诉盼盼：“我知道你心里害怕，我们不是你的爸妈，放心吧，你就是我们陈家的闺女，因为你和你爸爸长得很像。”盼盼听到这话，朝不远处的新爸爸看了眼，他看不出来两人哪里相似，可大人既然说像，那应该就是像的吧。问完自己担忧的问题，盼盼也没再纠结，听话的再次闭上眼睛。大概是盼盼太累了，他刚闭上眼睛没一会，进入睡眠的沉重呼吸声传了出来。刘月这才放心的给孩子掖好被角，领着丈夫出了房间。不同于在孩子面前的轻松带有笑容，刘月脚刚一跨出房门，眉头紧蹙。她看向丈夫，对方眉眼的愁不比她的少。夫妻10几年也算是有默契了，双方一对上眼就知道互相有话说。为了不吵到孩子睡觉，夫妻俩离远了才说话。现在咱们自己的孩子回来了，你有什么想法？刘月问丈夫。陈忠抿了抿唇，说道：“这事我刚才跟咱爸也说过了，既然是咱们陈家的种，不管啥样，咱们都养着。就算孩子脸上那块红斑影响了以后，咱们也得养着，毕竟是咱们生的。再说了，孩子有5个哥哥，就算以后真嫁不出去，留在家里，每个哥哥给口饭吃，他也饿不着。”刘月点了点头。几个小子虽然皮了点，但是都是不差的。妹妹这个样子，哥哥帮忙提一下也是没事的。不过他也有自己的疑虑。我生产的时候，咱们家的人都在，生出来的孩子当时都没说有红斑的，全部都健康的很呢。怎么何家养着养着就成这样了？当年刘月怀第6胎的时候，也算是高龄产妇了。几个小子虽然在家里生的，但是到了6胎的时候，没生产前就不大好，所以快生的时候，陈家就领他去了镇上的医院，而到了当天就发动了。当时生下来的时候，孩子是健康的，没任何红斑。陈忠皱着眉头没说话。听说盼盼脸上那块红斑也是后来慢慢长的，也不知道怎么越长越大，现在才4岁，左边脸颊往上已经遮住了1/4的脸。你说会不会孩子身上有毒啊？都供在脸上。刘月这急道。要不是孩子和自家男人长得很像，刘月都不敢相信这会是自家的孩子。他又说道：“要不把孩子带医院检查检查吧，
我听说有些人身上有毒，就会攻出来在皮肤上的。听着妻子焦急的声音，陈忠只能温声劝道：“你别着急，这个事情别着急，先看看究竟怎么回事，到时候才能对症下药。现在直接去医院，医生也未必检查到了什么。最主要咱们家也没钱。”听到这里，刘月脸色顿时垮了下来。正是因为这个，所以乐乐跑得比什么都快。穷，那就是死罪啊！不过她还是听从了丈夫的意见。行，这事先慢慢来，现在先把盼盼安顿好，孩子的户口你到时候去派出所弄好。至于名字，可得改了。盼盼在何家的原名叫何盼娣，何家加上当时的盼盼有3个女儿了，想要生儿子的何家人给孩子取了盼娣的名字。可几年过去了，何家并没有生儿子，连怀孕的动静都没有。那改成什么？陈忠问道。都叫她盼盼，咱们就叫她陈盼吧，也算是咱们千辛万苦盼来的闺女了。刘月说完，顿了顿，何家取的那名字我不喜欢，不过这个盼字不差，你看成吗？陈忠觉得这名字也好听，行，就叫盼盼，陈盼，好听，比盼娣好听太多了。第4章，盼盼的5哥哥。被夫妻俩议论着的盼盼正睡得安稳，大概是这几天的不安定，让孩子吃不好睡不好，好不容易有这么舒服的场所，睡眠也变得好了，连呼吸都是粗重的，可见多累。外头的杨洋还在为妹妹的离开的哇哇大哭，却根本吵不醒她。刘月进出虽然很轻，但是还是能感觉到孩子的疲惫。她上前看了又看，满眼都是心疼，温柔的手轻轻抚摸着孩子的额头，看他额头出汗了，又把被子掀开一些，让孩子睡得舒服。虽然这4年来没有相处过，可大概是血缘的缘故，刘月第一眼看盼盼就给自己一种十分熟悉的感觉。而让和家人不喜欢的脸上红斑，在刘月眼里不单只不嫌弃，更多是心疼孩子。小心翼翼地握着熟睡孩子的小手，明明该长肉的软糯小手，却很是瘦且粗糙。陈忠走进屋去的时候，刘月正擦着眼泪，默默为孩子哭泣。他小声地安慰着：“别哭了，孩子现在回来了，以前不管受什么苦头，现在回家就好了。何家对孩子不好，单看盼盼的模样就知道了。就算再穷困的家庭，一个几岁孩子也不至于养成这个干巴样，不像孩子，反而更像个老人，没有活力，整个人死气沉沉，加上瘦的脱相，看起来就更怪了。”面对自己的女儿变成这样，陈忠心里说不出的难受和痛苦。何家当年可是以为盼盼是亲生的，对亲生孩子就是这样照顾的吗？而事实现在摆在眼前，他也不得不去相信和家人对孩子有多不好。至于他并不会嫌弃孩子，甚至不要孩子。要是这样的话，他和牲口还有什么区别？盼盼这一觉睡到太阳都下山了，才从床上醒来，看着周围陌生的环境，孩子眼底里先是露出紧张恐惧。显然刚睡醒的他还有些迷糊，直到屋外有人走进来。盼盼醒了，刘月连忙上前笑着问道。看见是新妈妈，盼盼警惕的眼神这才放松下来。他点点头，又四周看看，声音如蚊子那样问道：“我睡好久了吗？”刘月看了眼外头的天，想着也是有好几个小时了，不过他还是应道：“没多久，你要是还困就多睡会，又不用干什么，睡好了才能长大。”说着他又关心问孩子：“你饿了没？妈妈去给你做点吃的吧。”盼盼看着妈妈的脸，然后摇摇头：“我不饿，妈妈。”妈妈2个字，小家伙喊得很轻，生怕喊太大声，惹得面前的妈妈不悦。因为以前的妈妈就是这样的，她每次叫她，她都不会很开心的应答，甚至不开心的时候还会拿她出气。刘月听着这个称呼，笑着点了点头：“不饿就先下来玩会吧。”在妈妈的帮助下，盼盼小心的下了床，而门口此刻正站着一个人，是7岁的杨洋，也是盼盼血缘上的5哥。别的人家都6岁上学，但是家里压力大，所以陈家夫妻俩没让老5太早上学，说等这个秋季的时候再把孩子送学校，所以现在经常一起玩的就是兄妹俩。只是今天乐乐回了亲生父母家，只剩下和妹妹关系最好的杨洋在院子哭了一下午。奶奶和爸爸妈妈也都安慰了孩子，杨洋也很清楚，乐乐妹妹离开之后是不会再回来了，以后她都不再是自己的妹妹。至于他的妹妹，正在屋子里睡觉，他一早就想进屋去看看，不过被爸妈阻止了，一直到现在，杨洋没进屋，而是站在门口，看着屋内说是自己妹妹的盼盼。他眼底里有深深的不悦，直勾勾地盯着盼盼看。被他这么盯着，盼盼也害怕地往后缩，尽量把自己躲藏在妈妈身后。刘月感觉到儿子眼神的抵触，喝道：“杨洋，你干什么呢？”杨洋没说话，眼睛还在盯着盼盼看着，视线最后落在他脸颊上那块奇怪的红色痕迹上。他不喜欢这个妹妹，他觉得就是这个妹妹的出现，所以乐乐才要离开的。孩子的情绪都写在脸上，刘月自然看得清楚。他并不想孩子之间对这个亲妹妹有抵触，连忙喊道：“
你过来，带你妹妹出去玩，妈妈给你们煮点番薯芋头，等会你哥哥他们就要回来了。杨洋不大乐意，但还是走了进去。看着孩子这番模样，刘月又气又心疼，不过他还是耐着性子说道：不管怎么说，盼盼才是你的亲妹妹，以后可要好好照顾她，就跟照顾乐乐一样。那乐乐妹妹呢？杨洋抬头看着妈妈。乐乐，刘月顿了顿，眼神忽闪，之后才接话道：乐乐从今天开始就不再是你的妹妹了，盼盼才是你亲妹妹。如果她有良心，愿意认你，也算你的妹妹。那她不认呢？杨洋问道。那就不是了，你们就是桥归桥，路归路。杨洋不知道什么是桥归桥，路归路，但是他知道乐乐今天离开就再也不会回来了。行了，你别想那么多了，先带你妹妹出去玩吧。刘月说道。杨洋虽然有些难受，但还是应了声哦。走之前，刘月也给盼盼介绍了杨洋。盼盼，这是你五哥陈阳。杨洋，你妹妹叫陈盼，盼盼，谁要问起来就这么跟他们说。于是在妈妈的催促下，杨洋带着新妹妹盼盼往屋外走去。虽然盼盼中午那会就到陈家了，杨洋之前就见过她，不过现在是对方变成妹妹后第一次相处。杨洋一边往前走，一边小心翼翼地注意身后跟着的盼盼。他不喜欢盼盼，大概是因为根深蒂固的妹妹是乐乐，加上盼盼不好看，性格怯弱，让自己不知道怎么和她相处。不过父母的教育让他没有把这种不喜欢变成厌恶。走出院子后，杨洋就问盼盼：你想去哪里玩？听到五哥哥这话，盼盼才抬起头看他。两人相差年龄虽然只有3岁，可盼盼从小吃不好穿不好，看着比同龄人的乐乐要矮小很多。他张了张嘴，最后说了句：我都行，哥哥想带他去哪里他就去哪里。见他没有自己的主见，杨洋心里挺郁闷的。不过他没忘记妈妈的叮嘱，知道这是自己的妹妹，便指着外头道：那就在外头那玩吧。第5章，哥哥厉害。陈家正对着出去，正好是一条河，河水很浅，最深的地方不到2米，大部分都是浅水区，只有半米高。河宽也只有2-3米，平时不涨水的情况下，最宽不超过5米。村子里头家家户户大部分都是用着河里的水。河水两边长了不少竹子，还有各种不知名的野树。孩子们平时玩的地方不多，就在附近转悠，夏天更是直接在河里扎着。杨洋把盼盼带了出去，来到一竹丛处，说道：那就在这里玩吧。竹丛旁边还有一丛芭蕉树，上面有芭蕉正开着花，一大块的花叶掉落下来。盼盼走过去的时候，下意识捡了一块起来。他对这个东西有些好奇。别看盼盼吃不好穿不好还干活，但是他却是一直生活在镇子上，从没有去过乡下，自然没有见过芭蕉开花的这些奇怪叶片。你捡这个做什么？杨洋见了问道。盼盼以为他不让自己捡，吓得连忙丢了，声音紧张地说道：我不捡了，不捡了。杨洋虽然不大，但也看出他这是害怕做错事的紧张模样。他摆手道：没事，你捡吧，这玩意就是用来玩的。他说着自己也捡了一片小的，然后回头看盼盼：你知道他怎么玩吗？盼盼摇头。只见杨洋拿着芭蕉这块花叶放在脚下，然后把脚放上去，再撕了芭蕉叶的主干上的丝，然后将脚绑起来。看！杨洋回头朝盼盼看去，这就变成一个鞋子了。盼盼看得稀奇，红颜色的芭蕉花叶被五哥哥踩在脚下，还真的像一个红色的鞋子。好看！盼盼小声说道。听到盼盼这么夸赞，杨洋将脚下的红色芭蕉花叶踢开，说道：哼，这算什么好看的，我会弄更好看的东西呢。他说完，在看盼盼的时候，只见小家伙的眼底里露出了崇拜和期待。哥哥厉害！盼盼夸道。杨洋本来心情没多好的，但是当盼盼露出这么崇拜的眼神看着自己的时候，心情莫名好了。他发现盼盼脸上是红色斑痕，看起来有些不好看，但是也没多吓人嘛，而且他好像挺好玩的。杨洋笑道：我肯定厉害啊，我比二宝他们还要厉害呢。他说着又问盼盼：你知道二宝吗？盼盼当然不认识，所以摇了摇头。二宝比我大1岁，他也没上学，整天说自己什么都厉害，可其实没我厉害，你知道吧？他就是整天说自己厉害，还要跟我比，每次都输了。听到哥哥说这些话，盼盼用更崇拜的眼神看着他。他说：哥哥好厉害。在盼盼的一声声哥哥厉害中，杨洋越看盼盼越顺眼，于是他也带着盼盼到竹丛。我带你去抓竹笋虫，竹笋虫好吃。盼盼能感觉到这个哥哥不讨厌自己，紧张的脸上也多了分喜悦。他乖巧的点头：好。竹丛就在跟前，大概是因为刚入夏，竹笋冒了不少，而竹笋虫就藏在这些竹笋上方的尖尖处。盼盼跟在五哥哥身后，看他在竹笋间寻找，自己也伸长了脖子找寻。可其实他连竹笋虫这个名字也是第一次听说，更别提知道竹笋虫长什么样。而且
他长得矮小，站在这一颗颗巨大的竹子面前，显得更渺小了。杨洋看他想帮忙，指挥道：“你别过来了，你呢，就在边上待着吧，我给你找。”哦，别跑远了呀，跑远我不好找你。盼盼继续点头，好。看他这么乖巧，杨洋忍不住多看了这个新妹妹2眼。其实他好像比乐乐还乖呢。乐乐脾气没他好，经常动不动发脾气不高兴，什么事情都想由着他来，还经常和村里大人闹别扭，让他去出头。盼盼却不一样，好乖好听话。大概是看在盼盼那么听话，做哥哥的责任感上，杨洋找的就更认真了。不过杨洋找了周围一圈，还是没有找到竹笋虫。已经是夕阳西下的时候，之前还挂在西边树杈上的太阳，一会就不见了。天要黑了。正这时候，一声声说话的声音从远处传来。听到声音，杨洋赶紧回头朝路上看去，哥哥他们回来了。他说完，朝一旁的盼盼看了眼，才想起来这个盼盼是新妹妹。几个哥哥还不知道盼盼呢。他放下手上的东西，跟新妹妹说道：“哥哥他们回来了，咱们回去吧。”他要把乐乐去别人家，而他们还多了个盼盼妹妹的消息告诉哥哥们。哥哥，3个哥哥还没走进院子里，杨洋在身后便大声喊道。3人听到声音，回头朝弟弟看去。陈家儿子有5个，除了没上学的杨洋之外，剩下4个哥哥都上学去了。最大的哥哥今年虚岁15，正上初2。另外2哥和3哥是双胞胎，今年则13岁。因为他们身体比较虚弱，所以上学迟一些，现在读4年级。4哥虚10岁，正上着2年级。而现在回来的只有3个哥哥，大哥上初中，学校要远很多，一般比较晚回来。3个哥哥在看到杨洋的时候，目光很快从他身上挪到身后的盼盼身上。3人愣了一下，其中的2哥先上前2步：“哥哥，乐乐走了，她不是我们家的妹妹，她被她亲爸妈带走了。”不等2哥说话，杨洋急忙给哥哥们说道。只见几个哥哥脸色顿时一变。3哥先震惊道：“乐乐她真的不是我们的妹妹。”杨洋继续说着今天发生的事情，说完后拉着身后一脸紧张的盼盼：“看，爸妈说这个才是我们的妹妹，她叫盼盼，就是她和乐乐调错了的。”3人听到这话，目光看向盼盼。4哥看着盼盼，露出不相信的表情：“这怎么可能？我们的妹妹怎么可能是这样的？肯定是搞错了。”“没搞错。”杨洋眼神坚定道。虽然他很不想承认盼盼是自己的妹妹，因为她脸上不好看，肯定会被小伙伴们说的。可杨洋更知道爸妈不会骗他们的。4哥也是知道这点，但是内心依旧不愿意去相信这件事情。最后是一直比较冷静的2哥说了句：“信不信回去就知道了。”他说着让杨洋带上盼盼一起先回去。第6章，其他3个哥哥。盼盼紧张地跟在5哥哥身后，看着他口中的其他3个哥哥。他张了张嘴，可却不敢叫他们。最后盼盼只是默默跟在哥哥们的身后回家去。进院门的时候，盼盼紧张的忍不住拉了拉小哥哥的衣袖。杨洋回头朝他看去，看到他眼珠子带着害怕和恐惧在打转。他问道：“你在害怕吗？”盼盼点了点头。他害怕，那么多人盯着自己，而且感觉得到哥哥们对他的出现表现出的诧异和不喜，他更怕了。从小生活在一个充满了嫌弃和不喜的环境里，盼盼能很容易的感受得到别人对他究竟是厌恶还是喜欢。而事实如他脸的状态一样，大部分对他都是厌恶的，没有喜欢。甚至有人还说他是个不祥的人，否则不会无端端从脸上长出一块那么红那么可怕的斑。多重害怕让盼盼不安，他只能抓住眼前唯一一个让自己感觉没那么害怕的哥哥。也许是看盼盼眼神中的可怜，也许是血缘在作祟，杨洋并没有置之不理，他反而是用小手轻轻拍了拍盼盼的小脑袋，笑着道：“别怕，我们都是好人。”虽然这句话解释的奇奇怪怪的，但是不得不说也算给了盼盼安慰。屋内，刘月正给孩子们煮着番薯和一些芋头，听到孩子们的声音，连忙走了出来。回来了。刘月站边上，用手往水缸掏了点水出来，洗洗沾了灰的手。他看只回来了3个大的，最大的还没回来，赶紧进屋吃番薯吧，我刚煮好呢。刘月说着朝着孩子们走去。看盼盼跟在几个哥哥身后，刘月上前去牵盼盼的手。这往常他牵的是被家里宠娇的乐乐，如今换成了盼盼了。来，妈妈这。他说着直接把盼盼抱了起来，又喊着几个儿子往屋里进。听到妈妈那句话，杨洋看着几个哥哥的眼神顿时变得不同。4哥更是张嘴诧异道：“妈，他刚才……先进屋吧。”不等他说完，2哥又提醒了句。4哥闭上嘴，但更多的是不理解。屋内，刘月把孩子放在凳子上后，就去厨房将番薯、芋头等用竹编的菜篮子装了出来。来，先吃点番薯芋头，晚点等你爷爷和你爸他们回来再做饭。刘月把东西放下，
又从里头拿了一条最大的番薯，剥了皮，吹冷了后掰下一截递给盼盼。来，盼盼，吃番薯，甜着呢。盼盼抬头看着他，看妈妈笑得温柔，却看几个哥哥还没动手，说了句哥哥先吃。在何家里，不管吃什么，妈妈都说爸爸妈妈先吃，然后是2个姐姐吃，才能轮到他的。所以就算在陈家能感觉到这个妈妈不一样，他却还是不敢先吃。他看向几个哥哥，他们都正看着他呢。听到他这话，刘月笑容顿时一僵，显然他听出孩子话语里的害怕。不过很快他又笑着劝说道：没事，家里头都是紧着最小的，你是最小的，你可以先吃的。说着他又催促几个小子吃番薯，你们快拿吧，不拿盼盼都害怕了，快吃快吃。在妈妈的命令下，4个哥哥各自拿了番薯或者芋头吃。盼盼也是看每个哥哥手里都有吃的，这才接了妈妈手上的。他小心翼翼地吃了一口，吃的时候还用余光观察着身旁的哥哥们，显得小心翼翼。番薯很甜，特别的甜，快要甜进盼盼的心坎里。他从没有吃过那么甜的番薯。盼盼很饿，但是他吃得很小心，怕吃得太急，让新的妈妈和几个哥哥看到会嫌弃。可一旁的刘月看到孩子吃得小心翼翼，心里却跟扎了竹刺一样难受。这孩子怎么可以做到这样的小心翼翼，像做错事一样呢？他忍着胸口的难受，只能笑着劝孩子：盼盼，番薯不热，你大口的吃，还有很多呢，吃不完浪费了。盼盼点头应了句嘴上应着，可他依旧保持原来的速度。刘月不敢催，毕竟这孩子现在敏感得很。倒是几个哥哥一直盯着面前的盼盼看，显然妈妈这么对待一个小姑娘，让几个哥哥知道盼盼就是他们的妹妹。而刘月也没给他们过多猜测的时间，见都吃上了，清了清嗓子，解释着当年妈妈生盼盼的时候，被医院的护士和乐乐调错了。以后呢，乐乐就不是你们的亲妹妹了，盼盼才是。你们对盼盼要像以前对乐乐一样好，知道吗？那乐乐呢？老四听完忍不住问道。他看了盼盼一眼，显然是不愿意接受这个刚出现的妹妹的。看出他的情绪，刘月倒也没责怪，毕竟乐乐是和孩子相处了4年的妹妹，感情是不可能瞬间就放下的。就算是他们这些大人，也不可能一下子就放下对乐乐的感情。只是说盼盼是自家亲生的，于情于理于各种情况，他们都要好好对这个孩子，因为他才是最无辜也最可怜的一个。乐乐已经回了他自己的家了，他从今天开始就不是你们的亲妹妹了，盼盼才是。如果以后乐乐还愿意和你们来往，你们就多个妹妹，但是不愿意的话，你们就只有盼盼一个妹妹了。可不管你们愿不愿意接受，盼盼也才是你们的亲妹妹。不等老四再说话，刘月语气多了几分坚定说道。他看向4个小子，我不管你们对乐乐有多喜欢，对盼盼有多么不喜欢，甚至觉得盼盼怎么的，但是妈妈今天告诉你们，我不允许你们欺负自己的妹妹，谁要敢这么干，我第一个收拾他。最后一句刘月是威胁。孩子们也是抖了一下。老二先应了句：妈，我们知道了，以后我们对盼盼就像之前对乐乐那样。老三见哥哥答应的爽快，也连忙应道：妈，我也是，盼盼是我们的亲妹妹，肯定对她好，不会欺负她的。老三说完，顺便用手肘撞了身后的老四一下。老四反应过来，也连忙应道：妈，我也一样，我也一样。老五杨洋也赶忙应道。见孩子几个答应下来，刘月心里也好受些。他知道自家几个孩子性格可以，盼盼是女孩子，就算不是自家的孩子，这几个小子也不会欺负人。可即便知道这些，刘月还是要提前警告，同时也是对孩子的一种警醒，让他们在妹妹受欺负的时候能多护着点。第7章，奶糯的盼盼。给儿子们介绍了妹妹，刘月也给盼盼介绍起几个哥哥。盼盼，这个是你2哥哥，这是3哥哥，这个是你4哥哥，以后有什么事情你就找你这几个哥哥，什么事情都可以找，知道吗？盼盼顺着妈妈的介绍一一看过去。2哥哥不爱笑，但是看他的时候会轻轻的点头。3哥哥冲他咧嘴笑着，还伸出手朝他招了招手。至于4哥哥，他一脸黑黢黢的，板着个脸，委屈不开心，但是双眼正盯着他看。盼盼在想，大概是因为自己长得太丑，吓到4哥哥了。紧张的小手忍不住捂住自己的脸，尽量不让人看见他脸上的斑。刘月见老四表情不对劲，直接挥手朝他脑袋打过去。你这是什么鬼样子？他倒没使什么劲，也不疼。老四被妈妈这一下，终于是从嘴角露出了笑容，看着盼盼。盼盼看着4哥哥那快速的变脸，心里觉得搞笑，嘴角咧开，却不敢真的笑出来。不过他还是礼貌的按照着顺序一一喊了：2哥哥、3哥哥、4哥哥。小娃娃奶糯的声音，乖巧中透着讨好，而他的声音似乎有种让人忍不住想要疼爱喜欢的魔力。即便是对这个新妹妹比较抵触的老四，在听到这一声呼唤的时候，也有些动容。
见孩子们对新妹妹虽然谈不上特别喜欢，但是也不抵触，刘月也放心多了。他叮嘱着大的、老二、老三，你们看着点妹妹，我先去喂鸡了。老二应了声，老三也赶紧应了声，妈，你放心吧。而刘月这一走，屋子里刚才还热闹，瞬间变得安静。盼盼看着一个个哥哥坐在凳子上的小屁股，不敢挪动丝毫。他看了四人一眼，然后低着头，安静的吃番薯，尽量降低自己的存在感，不让他们讨厌自己。几个哥哥虽然对新妹妹有好奇，但是更在意的是，之前疼爱了那么久的妹妹乐乐是怎么离开家里的，以后他们又该何去何从。唯一在家的老五杨洋赶紧把今天何家怎么说又怎么做的事情一一告诉哥哥们，以及乐乐又是怎么完全不加思考，不顾自己的阻拦离开家里的情况也都说了。说到这里，杨洋还委屈道，我都让妹妹不要走，她还要走，她还说这里不是她的家了，她的家在城里呢，真是气死我了。她怎么可以这样，我们都对她那么好，就算不是亲妹妹，都在家里住了那么多年，她说走就走了。四哥哥听了后有些焦急地说道，你不会拉着她不让她走啊？我们对她那么好呢，怎么就不是亲妹妹了？这个就是亲的吗？我看还不一定呢。老四也是十分喜欢自家妹妹的，他们都是男孩子，家里好不容易有个妹妹，平时自然很疼爱的，可现在说走就走了，让他无法接受。杨洋一脸委屈，我拉了他了，可是他不要我拉，他那个妈妈把他抱上车就骑车走了，我都追不上。杨洋越想越委屈，带着眼泪不解问哥哥们，乐乐怎么可以这样？她不是我们的妹妹吗？老四也生气这点，但是更加不舍得的是，乐乐妹妹就这么离开家里了，以后她就没这个妹妹了。再看一旁坐着的盼盼，正好盼盼也朝他看着，看着盼盼脸上的红斑，老四感觉浑身不自在，赶紧把目光挪开。随后他继续问弟弟关于乐乐离开时候的情况。当知道乐乐现在的家庭比现在的家好，老四更气愤地大骂这个妹妹没良心。不行，放假后我一定要去找她问清楚，她是不是不要我这个哥了。看老四一脸的不服气，倒是二哥喝了声，问什么？听到哥哥这话，老四吓得愣了一下。二哥，你难道不想知道乐乐为什么就这么离开咱们家吗？她是咱们的妹妹，那是以前。不等老四说完，二哥语气淡淡的说道。同样年纪的三哥哥也在这个附和了句，二哥说的对，杨洋既然说他跑那么快，那他肯定不要我们了，我们再去找他干什么？他现在家里有钱，肯定瞧不上咱们。村里头陈家是出了名的穷的，就算这2年土地改革各种各的，比之前日子好过了，但是依旧穿着补了又补的裤子，吃都吃不上几分饱，更别提吃肉了。当然陈家穷一来是因为孩子多，半大孩子吃穷老子，加上土改刚1年，自家粮食没多少。二来呢，是陈家媳妇刘月之前身体一直不好，而陈奶奶之前生过一场病，花了不少钱，所以现在家里没什么存款，吃也吃不了饱，用也用不了好。可即便他们家再怎么穷，短了谁的吃都没短过最小的闺女乐乐吃喝。乐乐是家里唯一的女孩子，一家人有多宠爱这个孩子，全村的人都看在眼里。甚至有人觉得陈家人对乐乐太宠了，觉得一个姑娘家的长大都是要嫁出去的，没必要对她那么好。也正是因为付出了太多的疼爱和情感，现在说乐乐不是陈家的亲骨肉，还毫不犹豫跟着亲爹妈回去了，任谁心里也不乐意。几个哥哥也是因为这点气得不轻。二哥三哥年纪大，2、3天前就已经能预示这事的发展，所以在妈妈的警告声下接受得很快。老四年纪小，加上对乐乐的感情投入，心里自然不得劲。行了，都别讨论了。见弟弟们还要讨论下去，二哥哥喝了声，他扭头看了正在安静缓慢吃番薯的盼盼，开始安排弟弟们干活。老五去帮妈妈，老四和老三去给屋内的水缸挑水装满，而二哥则是带着水桶去菜园。喂鸡不是体力活，加上妈妈已经在喂鸡了，所以杨洋去的也没多少活需要干的。而刘月见杨洋来了后，也准备起身去菜园去。不过临走的时候，他朝杨洋喊道，杨洋，你不用忙了，回屋去。末了加了句，你妹妹没人看着吧。杨洋看了一眼鸡圈的鸡，愣了下。他出门到时候，几个哥哥的确各忙各的去了，只有盼盼一个人坐在凳子上没动。他还想了下自己出门的时候盼盼是什么表情，好像很紧张，因为没人跟他玩。刘月看他这表情就知道怎么回事，连忙喝道，赶紧进屋去，看着点你妹妹。盼盼刚回来，心里害怕着呢，做哥哥多陪陪她。杨洋只能放下手上的小桶，不过临走的时候嘟囔了句，那让哥哥他们看着妹妹也行。虽然不讨厌这个妹妹，但是毕竟是不熟悉的人，杨洋自然也不知道跟她怎么玩，所以不爱待一块。可刘月并不给他犹豫的机会，喝道，让你去你就去，哪那么多废话。杨洋没好气的回了句，知道了。人走了，刘月也提着水桶往菜园去。第8章，大哥回来了。夏天天气热，下雨多，导致闷热，菜园里的叶菜也不像冬天那段时间那么容易种。
但是这个季节是青草长得最快的时候，所以菜园里没有什么菜，刘月也要除草。他还要把被水冲平的沟都挖起来，这样才不容易下雨水淹了种菜，不然这样下去，菜都要烂在土里了。这季节属于青黄不接的时候，家里人口又多，所以要的粮食和菜都得不少。到了菜园，看着长了各种青草的土地，刘月心里挺愁的。整个菜园看下来，也只有空心菜一种叶菜长势良好。年前种的各种大白菜、大青菜，因为下雨天气温度上升后，吃不完都要烂在地里了。而且就算采摘回家，也依旧会因为气温的变化而不停地烂掉，所以吃不完要么腌了，要么就是喂鸡了，连晒都晒不了。园子的边上，他栽了一些豆角，还有黄瓜、丝瓜这些结果子的瓜菜，也还在缓慢生长中。不过今天算好的了，邻居家给了刘月一个玉米棒子，他可以把玉米种进去，等过个1-2个月就能有玉米吃了。等刘月种了一半的玉米种子，天开始慢慢暗黑下来。他担心盼盼回来第一天会害怕，所以还是打算早些回去，剩下要忙的事情等明天再忙吧。在家里的盼盼紧张地坐在凳子上，哥哥们都各自忙碌，他根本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所以动也不敢。直到杨洋进来把他从凳子上带下来，他才敢挪动自己的小步伐。杨洋也不知道带着他能干嘛，直接说道：“你就在屋里玩吧，想吃番薯就吃番薯，想玩什么都行。”可说完后，杨洋仔细看了四周，也没什么好玩的。他屋子里倒是有玩具。想到这里，杨洋转身进了屋子。很快，他拿了个木头做的玩具往盼盼手上放去。诺，拿着。盼盼看着面前的一个如同马的木头东西，愣了一下。他朝杨洋看去，惊喜：“哥哥给我的。”杨洋点头：“给你的，你玩吧。”这个小木马是爷爷给乐乐做的，玩了好多年了。不过现在乐乐不喜欢了，他喜欢就放在自己的枕头边。看着盼盼也没什么好玩的，杨洋就给他拿了出来。这木马的4条腿是可以前后活动的，连脑袋也可以转动。盼盼小心翼翼地拿在手上，看得稀奇。他用手去转动着木马的4条腿，越看越喜欢。要知道，他从没有见过这样的玩具，这还是第一次见。杨洋在边上不远处，本想让盼盼自己玩的，可他还是忍不住的用余光去观察盼盼。见他用手轻轻拨动着木马的4条腿，杨洋就知道盼盼不会玩这个木马。你玩错了。杨洋忍不住上前。听到哥哥的话，盼盼吓得站了起来。杨洋拿过他手里的木马，指着木马的腿：“这个木马可以走的，我告诉你怎么弄。只要你在这里轻轻地掰一下他的腿，然后轻轻放在桌子或者平地上，这马就会自己跑了。”杨洋说着，将木马轻轻掰了下，就放在桌子上。只见刚才还不会动的木马，4条腿却有规律地动起来，然后缓慢地踏着步子往前走。盼盼一双眼睛顿时瞪大，不可置信地看着木马。他震惊的眼神看着杨洋，小手指着面前的木马：“他会走。”看盼盼那一脸不可置信，杨洋瞬间变得自豪起来：“当然会走啊，不然你以为就一个木头马吗？”盼盼没说话，但是那一脸的吃惊也算说明一切了。对盼盼来说，就算是一个木头马，那也是特别好的玩具，因为他长这么大还没玩过玩具呢。2个姐姐有玩具，还有发夹什么的，但是他没有。他也想要，但是妈妈说他那么丑，戴了也是丑。好几次他在路上捡到钱，想去买漂亮的发卡头绳，结果都被姐姐他们抢走了，说他不配用这些。渐渐的，盼盼也知道自己拥有不了这些玩具，所以这个哥哥愿意把玩具给他玩，对他来说就是莫大的恩赐。面对盼盼几乎是崇拜的眼神，杨洋内心自豪满满。他示意道：“行了，现在你自己玩吧，看看你会不会玩。”此时木马已经停下来了。木马虽然会动，但是并不是涌动的，只是能走好几步。杨洋告诉盼盼，越平坦好走的地方，走的就远一些。盼盼听得认真，然后按照杨洋之前的手势，轻轻在木马脚下掰了一下，紧接着放在桌子上。只见木马正咔嗒咔嗒的4条腿往着前面走去。顿时，盼盼脸上露出欣喜，他忍不住拉了杨洋的手：“你看，你看。”杨洋点头：“就是这样玩的，你继续玩吧，我先不管你了。”盼盼点了点头，认真的玩起了这木马。杨洋看他玩得高兴，心情也好了不少。他突然觉得这个妹妹笑起来的时候，其实也没有那么难看。为此，杨洋偷看了这个妹妹好几次。他在想，如果这个妹妹脸上那块红斑消失，也是一个很漂亮的女孩的，甚至比乐乐还要好看呢。可惜的是，我回来了。不等杨洋回神，外头一道声音伴随着铃声响起。杨洋立马站起来：“大哥回来了。”大哥陈松每次到家门口的时候，会弹一下自行车的铃声，然后大喊一声：“回来了。”杨洋不顾盼盼在屋里，直接飞奔出去。等哥哥跑远了，盼盼才后知后觉反应过来，然后拿好木马，朝着屋外走去。而陈家大哥正推着自行车走进院子，他的后座上放着一捆鲜绿色的猪草。第9章被大哥哥抱在怀里。
当看到屋里走出来的杨洋，身后还跟着一个几岁孩子的时候，陈松愣了一下。不过当他视线落在盼盼脸颊上的红斑，他就猜到怎么回事了。3天前何家来人了，找了爸妈，说了关于妹妹乐乐和他家孩子换错的事情。虽然刚开始无法接受，不过陈松是兄弟几个最大的，思维更接近大人，也很快明白过来。他看盼盼一眼，没有说话，先是把自行车脚架打好，然后将后座上的一大捆猪草给放下来。他每天放学回家，路过有猪草的野地，都会割点猪草回来，有时候多，有时候少。虽然家里喂猪还是不够的，但是也算是给家里的猪增添了不少吃的。杨洋走到大哥跟前，激动的想要跟他说家里的事情。身后的盼盼不敢上前，在边上看着对方卸猪草。不过盼盼看着杨洋哥哥喊的话，也知道这就是他的大哥哥，而且哥哥他们几个都长得好像呢，特别是2哥和3哥。这个时候的盼盼还不知道什么是双胞胎，只觉得那2个哥哥一模一样，神奇的很。大哥，咱们妹妹变了。杨洋带着激动的语气说道。大哥应得十分随意。大哥，你是不知道，乐乐他。杨洋是个话痨，一咕噜的赶紧给大哥说了家里发生的事情。陈松一边听着弟弟的话，一边把猪草往猪圈的方向拿去。现在已经土改了，农村养猪的数量也比一开始苛刻的一家只能养1-2头，到现在可以养多头。陈家养的猪要多一些，本来打算养5头的，不过买猪苗的时候只买到4头，可这已经算多的了。一般人家能养个1-2头就不错了，毕竟人要吃饭，猪也要吃饭，每天要喂，喂得多吃得饱才能长得肥。放下猪草，陈松拍拍手，又去水缸舀水洗了手，那水他也没浪费，直接甩到边上的一棵桃子树去。桃子树种了有几年了，去年开始开花的，不过结的果子不多，倒是今年开花不少，现在已经结满了一个个小桃。他忙这些的时候，一旁的弟弟一直在喋喋不休说着今天发生的事情。陈松一边听一边拿眼瞧着站在不远处的盼盼。14岁的少年目光中少了孩童的童真，多了锐利。他目光落在盼盼身上，多了几分打量。甩干了手，他朝着站在门口处的盼盼走来。看见大哥哥过来，盼盼下意识想要后退。在何家的几年生活里，把这个小姑娘折磨成一个如同藏在暗黑角落没有安全感的小猫，看见人也只会往后躲。他太紧张了，脚后跟踢到了身后的台阶，慌乱间他忘了反应，直接朝身后倒去。小心！一只有力的大手拉住了盼盼的手，直接将他整个人提了起来。是大哥哥！盼盼吓得满眼惊恐，看着抱住自己的人。你没事吧？面前人关心的声音问道。盼盼只觉得肚子里头砰砰砰的，不知道什么在跳。他吓得张了张嘴，好一会才应了句没事，没事就好。看他一脸的惊恐害怕，陈松本打算把盼盼放下来的，可想想还是抱了进屋。盼盼看着抱着自己的大哥哥，克制着内心的紧张和激动，张了张嘴，说了句谢谢大哥哥。陈松闻言朝他脸上看了眼，不用客气。屋子里头因为太阳下山，黑乎乎的。陈松让跟着进屋的杨洋给开了灯。哥，开灯。杨洋以为自己耳朵听错了，不置信地看着大哥。对，村子去年集合大队的力量给村子拉了电线，家家户户出了点钱，都算是安装上了电线，有那么几个不乐意装的才没装。陈家虽然穷是穷了点，但还是按照政策走，拉了电线。不过屋子里头就堂屋有一盏灯，其他地方都没有。但是虽然已经安装上了电，家里有电灯，可陈家人都舍不得开灯，毕竟这电贵着呢。家里一般情况下都点煤油灯的，就连蜡烛这种玩意也属于奢侈的，村里正常情况都不用。煤油灯不同，倒点煤油在罐子里，用棉花搓成长条，露出一点点就能烧好久了。所以大哥让开灯的时候，杨洋还以为自己听错了，不过他还是听话的将开关那条胶丝线给拉了下去。咔嗒一声，黑黢黢的屋子顿时亮堂了。盼盼被大哥哥抱在怀里，一种安心从心里冒了出来。他紧张地看着面前的哥哥，直到对方把自己放在凳子上。你就是盼盼吧？陈松看着有点吓傻的小姑娘问道。少年声音属于处在变声期，所以声音要粗犷沙哑不少。盼盼看着面前的大哥哥，抿着小嘴点了点头，我是盼盼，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了，别害怕。他拍着盼盼的肩膀，安慰似的说道，低沉的声音却带着关心，这让本来紧张不已的盼盼也变得轻松些。他点了点头，目光落在头顶的黄色灯泡上。见过吗？陈松看他盯着看，问道。不过问完后又觉得这话没必要。盼盼之前本身就住在镇上，何家是有钱人家，家里肯定有电灯，怎么会没见过呢？而盼盼也点了点头，见过，还有白色的。毕竟和盼盼不熟悉，陈松回了这话就不知道说什么了。看老三进屋，他朝对方喊道，你去蒸饭。随后又安排杨洋，
老幺，你看着盼盼，我去把猪草收拾了。好。两个弟弟应了声。陈松刚走没多久，妈妈刘月就回来了。看老三在厨房忙碌，刘月还提醒着老三，今天多煮点。好。刘月说完，不放心，又进厨房去，自己亲自量了米，还教着老三米多了后要放多少水才合适。在蒸饭的底下料子里，刘月还放了一些大块的番薯在里头。之前为了快点给孩子煮番薯，他都是剪了小条的煮。但是晚上大人都要回来吃饭，光吃干饭肯定不够的，放点番薯也好。刘月忙完后走到堂屋，又看了盼盼一眼，笑着喊道：盼盼，你玩着，等你爸爸他们回来，咱们就可以开饭了。盼盼认真点头。刘月看杨洋在边上，又催促道：杨洋，你去烧洗澡水，等会早点洗澡去。好。往常家里天还没黑，孩子回来就开始烧洗澡水了，然后等着水一边热，人一边轮流洗澡，等大人回来，孩子也能早点收拾好。今天倒是因为盼盼的到来而打乱了节奏。杨洋应了声好，转身进了厨房。三哥哥正在厨房烧着饭，顺便给烧热水的大锅添水。见弟弟进来，笑着道：看，又被妈妈骂了吧？才没有。杨洋反驳道。他看大灶台还没有起火，喊道：三哥，你把这个灶也点上火呀。自己点。三哥哥不管他，我才不干你的活呢，妈让你烧火的。杨洋脸色顿时一垮，只能上前拿着干草用火柴生火。别看陈家兄弟5个在爹妈面前是勤快的孩子，但是孩子一多，家里这干活的功夫自然也会互相推让，谁也不想多干。于是陈家孩子的活都是分好工的，这样不会争抢干这个不干那个。这不安排给老五的活，他的三哥哥自然不给他帮忙。当然大部分时候兄弟几个还是很团结的，也不会太计较。而这头坐着不动的盼盼，看哥哥们都在忙，自己一个坐在凳子上，忍不住朝厨房的位置走去。第10章，三哥哥教烧火。厨房内2个哥哥说着话，盼盼循着声音走过来。2个炉灶亮着火光，将小小的厨房照得比堂屋的地方还要亮堂。盼盼不敢走过去，只站在门口看着2个哥哥。还是老三先发现盼盼，他回头朝盼盼看去，见盼盼站在门口，愣了下，然后招手喊道：盼盼，你进来呗。盼盼踟蹰着：进来，没事。三哥哥温柔说道。盼盼舔了舔唇瓣，犹豫了一下，才踏了进去。他来到2个哥哥身旁，看看这个炉灶的火光，又看看另一个。只见2个哥哥时不时的给炉子里头塞上柴草，火光摇曳，倒映在盼盼的脸上，倒映在他的眼睛里。三哥哥问道：是不是没看过这个？盼盼点点，又摇摇头。他见过火，但是没见过这样烧火的形式而已。这边的杨洋为了让一大锅的水赶紧热起来，往里头拼命的塞着草。可能是因为塞的草太多了，刚才亮堂的火焰突然黑了下去。小哥哥歪着脑袋对着炉灶的方向一根竹筒往里探，大口大口的吹着气。盼盼正盯着这一幕看得稀奇，莫等他反应过来，突然轰的一声，一股火苗从炉灶里头窜了出来。杨洋吓得连忙往后退去，即便如此，那股子火苗也掠到了他脑门上。一股烧焦的味道传来，不等杨洋自己反应过来，一旁三哥突然哈哈大笑：哈哈，老妖你个笨蛋，又烧冒了吧？面对三哥的嘲讽，杨洋一脸窘迫。不过很快他自己也忍不住跟着哈哈大笑起来。盼盼刚还被那火突然窜出吓一跳，莫等他明白过来，又见2个哥哥放声大笑，笑声感染了盼盼，他自己也忍不住笑了，即便他也不知道在笑什么。老三回头正好看盼盼也在笑着，不过他看出盼盼其实什么都不知道，单纯被传染了笑。因为他看过去，盼盼立马停下笑容，不敢继续笑了。面对三哥哥看过来，盼盼小心翼翼地把脑袋低下去，尽量不让对方看到自己刚才的样子。三哥哥却看着他，笑着问道：盼盼，你知道刚才怎么回事吗？小姑娘看着他，眼神里写满懵懂。他摇摇头，不知道。那你闻到香味了没？盼盼仔细嗅了嗅，赶紧认真点头，知道是什么香味吗？看着三哥哥笑得开心，盼盼不懂的继续摇头，不知道。那是他头发被那火烧焦了。三哥哥说着，还指着自己脑门的位置，示意给盼盼看。盼盼顺着他指着的位置朝5哥哥看了去。被盼盼盯着看的杨洋连忙用双手捂住自己的额头，不许看。手上的触感让他很清楚，这额头又烧了，全是一粒粒的触感。他郁闷极了，本来还没长长的头发又被烧焦了。三哥哥笑完后说道：我都每次让你别色那么多，别色那么多，你就不听呢，色多了就这样，直接把你头发都烧完了。要是只烧头发就算了，你要是把脸都烧了，烧糊，我看你怎么办。听着三哥哥的话，杨洋一脸委屈，我这不是想着烧得快些吗？
你烧得快，那是把头发烧得快一些，都不用剃头了。三哥一脸无奈道。其实这已经不是杨洋第一次被烧头发了，而不知道是多少次了。不只是他，还有老四也没少干这种事。他和大哥、二哥他们3个就从来不会，他们每次都烧得特别好，火特别旺，一下接一下的。也给2个弟弟解释过很多次，不要烧得那么快，色那么多，否则火压着突然冒起来就直接窜出来。你要是把屋子烧了可怎么办？三哥哥一脸无奈说道。说完还提醒盼盼，盼盼，咱们不跟你5哥学，他这样子是不好的。盼盼虽然不懂，但还是听话的点点头。看弟弟这头发被烧了，一脸郁闷。老三虽然说了他，但还是安慰道，没事，还会长回来，下次注意点吧。这要到什么时候？杨洋压低了声音，沮丧道。行了，这不怪你自己吗？出去吧，我来烧。老三摆手示意着弟弟。杨洋点点头，只能先出去。盼盼没走，站在三哥哥的身旁，眼睛还盯着炉灶的火看着。显然盼盼很好奇这火怎么烧得那么旺的。你想学吗？老三朝他看了过来，问道。盼盼点了点头，算是承认。那行，你过来，我教你烧火。盼盼挪着小步子上前，来到三哥哥身旁，然后坐在刚才5哥哥坐的凳子上。你看啊，这个炉子里头现在是不是有火？三哥哥问道。盼盼看着炉子里头的火苗，连连点头，有。现在这火啊，因为没干草，等会就要灭了，咱们这个时候就往里头塞草，就这样塞，知道吧？盼盼继续点头。塞进去草，火就亮了，然后越烧越没，咱们就往里头推，就这样一下一下的。耳边是三哥哥的声音在讲解烧火的流程，盼盼的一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炉子里的火苗。看了好一会后，盼盼终于忍不住，我可以试试吗？他连声音都不敢说太大声。当然可以。三哥哥爽快应答，然后直接把位置让给了盼盼。盼盼学着哥哥教他的方法，尝试着烧火。还别说，2只小手也是有模有样的塞着干草往炉子里头。怕他烫了手，三哥哥还帮忙拉着盼盼的手，不让他太靠近炉头的位置。这样一番操作下来，三哥哥对这个新来的妹妹好感更多了。不过他也只是让盼盼试了试，就让他在边上看着自己忙活。他心情很好，大概是这个妹妹和乐乐不同。他虽然也喜欢乐乐那个妹妹，但是他从小就骄纵得很，怕苦怕累的，这烧火更是一次也没有过，倒是爱我爱漂亮的东西。而毕竟只有乐乐一个女孩，家里都是能满足都尽量满足。大概感受到哥哥看自己的目光，盼盼扭头也看向哥哥，知道这个哥哥不排斥自己，小姑娘的嘴角咧出笑容。看着他这个样子，三哥哥的心都化了，忍不住用手摸摸妹妹的小脸。而这一幕正好让进屋的刘月看了个明白。第11章，爸爸回来了。看着几个孩子对这个亲妹妹都没有太过排斥，甚至能做到疼爱，刘月心里还是很安慰的。不管怎么说，孩子在何家也受了几年的苦，虽然舍不得乐乐，但是他更心疼自己的亲闺女。所以如果几个孩子要是对这个妹妹不好，刘月也不会袖手旁观，一定让这几个臭小子好好关心这个刚回来的妹妹。他夸赞了老三，老三，对你妹妹就该这样，知道吗？被夸的老三点点头，答应着妈妈，我知道了。见时候不早了，刘月就开始做饭。锅里的洗澡水也烧热了，他赶紧喊着几个儿子轮流洗澡。老大，叫你几个弟弟赶紧进屋洗澡。哦，男孩子嘛，经常两个一起洗的，所以老四老五2人先洗，然后就是老二老三这对双胞胎，所以他们很快就洗完了。而作为孩子里头唯一的女孩的盼盼，正坐在堂屋，听着哥哥们洗澡传来的嬉笑声，还有厨房内传来锅铲和铁锅的碰撞声。他伸长了脖子看着厨房里头的情况，正当他看得认真呢，屋外突然传来声音，爸爸回来了。五哥哥的大嗓门喊了声。听到声音，盼盼下意识地站起来，朝屋外的方向看去。屋内比较亮一些，外面回来的大人只能看到一个模糊的黑影。陈忠和老父亲老母亲3人一起回来的，他手上还提着2条鲫鱼。来，洋洋，去把刀拿出来，我把这2条鲫鱼杀了，正好给你妹妹补补。陈忠笑开心。忙完家里的事情，他就去田里跟着老父亲一起干活了。干到一半，父子俩又说起这个事情，老爷子还是很心疼自家这个孙女，怎么说也是自己家的种。说起这个闺女，陈忠心里也是很不好受的。正好附近就是个荷塘，他之前放里头放了2个笼子，就拿起来看看，没想到运气是真的好，正好里头有2尾鲫鱼。鲫鱼是村子里水塘河里最多的鱼之一，而且最主要它一比较补，把鲫鱼煎了和鸡蛋一起熬煮鲫鱼汤，奶白色的汤底，那叫一个香。而且这鲫鱼蛋汤还不是一般的滋补，孩子在何家受了不少苦头，所以正好补补。除了鲫鱼之外，还有一些河虾和河蟹。
这些不多，陈忠就打算将它们先晒干，等以后抓多了再一起蒸煮着吃。杨洋应了声，赶紧进屋拿菜刀。屋内，刘月已经炒起了菜。这个季节菜也不多，能吃的也就只有一碟空心菜。另外，刘月知前种了点韭菜，今天也割了。韭菜用了1个鸡蛋来炒。听说丈夫拿了鲫鱼回来，刘月准备加2个鸡蛋。再看装鸡蛋的篮子，只剩下最后的2颗鸡蛋了。家里倒是养了不少鸡，不过能生鸡蛋的鸡也就剩下1只了，其他都还是小鸡仔，而且还不全部是母鸡。不过即便如此，刘月还是把这最后的2颗鸡蛋拿了出来。等丈夫的鲫鱼杀好，刘月开始用花生油煎鸡蛋。鸡蛋煎好后，锅里头还有些油贴附在锅壁上，她加了点水，然后放鲫鱼放进去，又加了点花生油，算是煎了煎。等鱼的2面稍微煎了下，就可以加入大量的水，就着鱼和煎好的鸡蛋一起用大火熬煮出来。在大火的熬煮下，一阵阵的鱼的鲜香味道从厨房冒出来。盼盼不敢乱动，就在屋子里头转悠，一会在大门口看着院子外头，一会看看厨房处妈妈在做饭的样子。她觉得妈妈好美啊，特别是妈妈每一次发现她在偷看，回看过来的时候，会对着她笑着说一句：“等会就好，等会就能吃饭了。”过了会，大火熬煮的鲫鱼汤也就出炉了。农村家庭能有鱼吃就不错了，所以刘月也学不会外面说的制作方法，就随便做的鲫鱼汤。可即便如此，在这个穷困的家庭里头，鲫鱼汤也足够让大家口水直流。老四老五馋得不停往厨房跑，问妈妈是否做好了。看他们那一脸馋的模样，刘月嫌弃道：“行了，做好了，叫爸你爷爷他们过来吃饭。老四，过来帮忙端菜。”随后一句开饭了，一家人也开始有条不紊地忙碌着，有人去拿碗筷，有人端饭，有人搬凳子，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活干。要说唯一没有活干的就是盼盼了。他看四哥哥去拿凳子，也忍不住上前想要帮忙。不过他刚拿起凳子，身旁的四哥哥喊道：“你不用帮忙。”盼盼抬头看他，还以为对方不喜欢自己，不想让他帮忙。莫等他伤心过来，妈妈走过来，一把把他抱了起来。“哎呦，我的乖乖，这事交给你哥忙就是了，你等着吃就行了。”第12章，盼盼，过来哥哥这边。一家人6个孩子，加上2老和夫妻俩，一共10口人，所以每天陈家那么多口人吃饭，家里穷也是正常的。不过今天陈家算是吃得丰盛了，1个水煮空心菜，1个韭菜炒鸡蛋，还有鲫鱼汤。刘月先是给盼盼盛了饭，又把韭菜炒蛋里头的鸡蛋给放在碗里，加好青菜，还把鱼汤里的鱼肉给挑选出来放在盼盼的碗里。来，盼盼，先吃吧。盼盼看着面前1碗饭里头半碗的菜，再看爷爷奶奶这些长辈还没动筷子，嘴巴蠕动再三，说了句：“大人先吃。”何家的规矩就是大人先动筷子，包括盼盼之前的2个姐姐，都是他们先动筷子，盼盼才能吃。刘月听到这话，笑道：“没事的，你是家里最小的，也一样。”可即便他这么说了，盼盼还是不敢先吃。他看看爷爷奶奶，再看看爸爸妈妈，最后刘月无奈的只能让老人先吃饭。等老人动筷子了，盼盼才动筷子。他的一举一动都看在几个大人眼里，大人默契的互相看了看对方，似乎知道盼盼为什么有这举动。这一顿饭是陈家难得的饱饭，刘月煮了足够的饭菜，不够的话还有番薯。他一边看着盼盼吃，一边说道：“盼盼，不够吃的话，锅里还有，你别害怕，都吃，多吃点。你看你太瘦了。”盼盼连连点头，可他吃的还是很缓慢。几个哥哥都吃饱了，盼盼看着他们吃饱，自己也不知道该不该继续吃下去。倒是2个老人吃得很缓慢，时不时朝盼盼说道：“别学你这些哥哥，一个个跟猪似的，着急吃，这肚子都不好消化，你慢慢吃。”盼盼点点头，不过盼盼也不敢吃到最后。再看到大人们都差不多吃饱了，他也放下碗筷，说道：“我吃饱了。”在何家的时候，盼盼就是这样，不能第一个吃，也不能最后一个吃完。在何家，他一直谨记着这些规矩，所以即便回到陈家，盼盼也不敢乱来。刘月看着孩子每一步都小心翼翼的模样，也不好多说。等收拾碗筷到厨房的时候，刘月和自家男人说道：“盼盼也不知道在何家怎么过的，吃个饭都小心翼翼，生怕多吃了2口要遭打一样。”说完后，刘月突然停顿下来，看向丈夫：“你说盼盼在何家不会遭打了吧？”陈忠也是脸色一变，他说道：“不至于吧，虽然何家不喜欢女孩子，但是也不至于打孩子吧。今天何家夫妻俩过来，虽然这做母亲的看着不好相处，但是陈忠觉得这和父也不至于会打孩子吧。”刘月却说道：“我看未必，一个小孩子正是灿烂的时候，怎么会像盼盼这样干什么事情都小心翼翼的？”他放下碗筷，示意丈夫：“这碗你洗吧，我去找孩子去。”他不放心，孩子可是他的命根，特别是闺女。
这些年一家人这么宠着乐乐，还不是因为乐乐是家里盼了多年的姑娘。刘月也是家里最小最得宠的姑娘，上面有3个哥哥，所以到了她生闺女也是集万千宠爱于一身的。如今盼盼是她亲闺女，还瘦成这样，受了不少苦头，她哪能放下心？堂屋处，盼盼的几个哥哥正在蜡烛光前卖力写着作业，他们的学习都很不错，经常得到老师的夸奖。就连最不爱学习的4哥哥，学习成绩都是全班数1数2的。5哥哥杨洋还没到上学的年纪，所以也只能羡慕的看几个哥哥做作业，偶尔他也会跟着他们学一些简单的知识。盼盼看一个个哥哥都在认真学习知识，自己也不知道该做什么的好，就在边上看着他们。大哥哥见他小心翼翼的偷看，连忙喊道：“哎，盼盼，过来哥哥这边。”他示意了身旁的座位给盼盼坐，小家伙挪着步伐靠近了些，随后是大哥哥拉着他直接坐下，身旁是2哥哥。见他坐下来，2哥哥冲他露出笑容：“好好坐着吧。”哥哥们对他很友好，这让盼盼放松不少。唯有在对上4哥哥双眼的时候，盼盼才不敢多看，因为这5个哥哥里头，就4哥哥好像不大喜欢自己。老4也只是抬头看了盼盼一眼，目光落在他脸上的红斑，心里挺不舒服的，但也没说什么，又低头继续做作业了。刘月出来的时候，正好看6个孩子围着桌子学习或者做作业的。刘月上前将盼盼抱了出来：“盼盼，你刚回到家里，还不熟悉家里，妈妈带你出去转转吧。”“好。”小家伙乖巧应道。第13章，妈妈带你多转转。母女俩出了屋子，朝着外头走去。晚风吹着，带着一种青草和泥土的味道。盼盼觉得这味道很香，忍不住用自己的小鼻子多嗅了嗅。时不时有鸟叫或者虫子的叫声响起，他好奇的四处张望，眼睛甚至能看到四处在挪动的小动物。这是盼盼这4年来第一次到这样的地方，是对什么都好奇。刘月也是一一给他解释遇到的东西。这个声音是蟋蟀声，那个是鸟叫声。孩子脸上满是好奇，但是又充满了兴奋，偶尔还会问上1-2句。看着孩子对自己没有那么紧张害怕，刘月心里的担忧也放下不少。我们盼盼喜欢这些声音吗？喜欢。那妈妈带你多转转。转圈的路上，母女俩正好迎面遇上了2个人。刘月，这是去哪里啊？迎面来的女人大声问道。人离得近，刘月也回了句：带孩子转转。对方看了眼刘月手上牵着的盼盼，显然疑惑了下，不过很快想起今天村里传的话。女人指着盼盼问道：这个该不会就是你那孩子吧？对。刘月不带迟疑的点头，和何家乐乐换错的孩子，他叫盼盼。刘月说着朝盼盼又说道：盼盼，这是你蓝三婶，叫人。乖巧礼貌的盼盼按照妈妈说的称呼喊上一句：蓝三婶。对方说是三婶，不过是从村里辈分上喊，其实2家隔着好多代的辈分，可以说没什么血缘关系的。这孩子挺乖巧有礼貌的，蓝三婶夸道。只是当对方的目光落在盼盼身上的时候，脸上却是透露着一股子不喜。盼盼能感觉到这些人对自己的态度，忍不住的往后躲，不敢和对方直视。感觉到孩子害怕，刘月拍拍盼盼的肩膀说道：盼盼别害怕。蓝三婶见状笑道：这孩子怎么那么胆小呢？特别是当看到盼盼脸上的红斑，蓝三婶言语透着疑惑道：这孩子这脸怎么了呀？怎么还长这么大一块？阿兰，别说了。不等蓝三婶说完，刘月连忙打断。孩子现在正是敏感的时候，加上本身就因为这是自卑，可不许继续说这些事情，让孩子产生害怕情绪。可这蓝三婶仿佛听不见刘月说的话，继续说道：这有什么不能说的？我都是为了你们好，这孩子自己长这样是不大好看啊，都没乐乐1/10好看呢。你说什么呢？蓝三婶语速虽然快，可还是被刘月一声喝给打断了。刘月脸都变了，气呼呼说道：我自家闺女要你指手画脚呢，我家盼盼再怎么样，在我眼里都好看得很。再说了，你一个大人跟小孩子在这乱说，像话吗？刘月脾气上来，可不管这人跟自己一个村的。他脾气虽然看起来温和，跟谁都处得来，但是真不高兴了，管你是谁，直接劈头盖脸就是一顿骂。蓝三婶也是被他骂得一愣，不过他也没客气的回了句：怎么，你自己闺女长得丑，还不允许我们说了？她就丑啊，那脸上的玩意你自己瞧不见？对，你长好看，你长最好看，一张30岁的脸跟个50岁似的，我都没嫌你长得丑呢。看看你脸上的褶子，看你那尖酸刻薄的模样，怪不得一个个都懒得跟你打交道。我看你一个村跟你搭2句话，不是给你脸了，我家的孩子轮得到你来指手画脚吗？刘月可不惯着他，骂完抱起面前的盼盼：盼盼，咱们回家，别跟这一脸褶子的老东西计较。哎，蓝三婶被骂得一肚子气，还没来得及发作，刘月直接抱着孩子走了。他这可被气得不轻，很想上前找刘月理论，可最后却还是不敢上前去。
刘月那什么脾气，他清楚得很，还有陈家那些人也不好欺负呢。别看陈忠一家现在就这么几口子大人，但是陈忠的老爹陈老爷子，他兄弟多啊，村里小一半都是和他们家有着亲戚关系的。那村委里的书记还是陈老爷子的大侄子。蓝三婶知道不好对付，只能气呼呼的走了。刘月这边也是没想到出个门遇到个晦气玩意，他自己倒没有什么所谓，但是孩子小，还是刚从何家回来，性子本来就敏感，哪能受这委屈？刘月都后悔带着孩子出来转转。他一边走一边安慰盼盼：“盼盼，你别听刚才那人瞎说，他骗人的，我们盼盼最好看了。”盼盼脸趴在妈妈的肩膀上，双手搂着妈妈的脖子，轻轻应了声：“嗯。”不同于往常被人骂丑，盼盼会伤心，他今天被人说丑，却感觉不到伤心。他想，大概是因为妈妈护着他吧，而以前他从来没有被人坚定的选择保护过。第14章，妈妈心疼盼盼。陈忠远远就看到媳妇抱着孩子气呼呼进屋，那脸色黑的比这个夜色还要黑。他忙问道：“怎么了？”刘月黑沉沉的脸色这才松了下来，说道：“没事。”他示意丈夫：“你去给盼盼准备洗澡水吧，转了一圈，消化好了，可以洗澡了。”陈忠点头，转身进了厨房。刘月也把盼盼放了下来，在小哥哥身旁：“洋洋，跟你妹妹玩会，妈妈去给盼盼拿衣服。”进了房间，刘月才发现和家人带着给盼盼的一包东西，没几件衣服，而这几件衣服里头都是破破烂烂的，有些连膝盖肩膀那些容易坏的地方都没有缝补。他看着一件又一件的衣服，每一件都破损的厉害，甚至脏兮兮的一股味道。要说好一点的衣服，大概就是盼盼现在身上穿的这套，没有一个洞。他都怀疑盼盼身上这件是不是和家人为了面子上好看，就近时间缝出来的。这何家人怎么可以这样对一个孩子？他想，要不是现在是夏天来了，孩子穿的薄，孩子包里这些冬天的衣服怎么让他扛过这么一个个冰冷的冬天呢？他越看越气，越看越气，眼泪大滴大滴的掉落下来。他抹了一把眼泪，然后气呼呼的将这一包衣服往地上丢去，之后又去找了之前给乐乐穿的那些衣服。刘月这突然气愤的情绪被陈家奶奶看在眼里，她刚好站在屋外，看到他这举动，跟了进来：“忠子他媳妇啊，你怎么了？”看刘月流眼泪了，陈奶奶连忙紧张的问道：“怎么哭了呀？忠子欺负你了？”陈家的男人对媳妇都不差，不管是陈老爷子还是他那些兄弟姐妹，对媳妇都是极好的，是外面别人口中要参照的好男人。刘月嫁给丈夫这么多年，两人红脸的次数没超过3次，而且基本都是一下子就哄好的，所以刘月平时基本不会真正的发脾气。可陈奶奶看出来，她这回是真生气，真难受了。刘月继续抹了眼泪，压着哭腔说道：“妈，不是阿忠。”“那是怎么了？”她指着地上那一团东西：“妈，你去看看那些东西。”陈奶奶上前将那一包衣服打开，耳边是刘月的声音：“那是有钱何家给盼盼带回来的东西，都是她穿的衣服，你看看有一件好的吗？”陈奶奶拆开，看到那一堆破烂衣服，不比刘月吃惊的少。这怎么都是破衣服？刘月说道：“我也不知道是何家没把好的衣服给拿过来，还是孩子就穿这些衣服，都是破的都不能穿的。”陈奶奶气道：“这何家什么家庭啊？怎么能干出这样的事情？”刘月也应道：“对啊，他们的闺女咱们家养的白白胖胖的，从小到大没受过一点罪，咱们就算饿着也没亏待了孩子。可他们倒好，这么对我的孩子，要知道他们之前还不知道孩子不是他们的，一个亲生的孩子，何家是怎么忍心这么对待呢？虎毒还不食子，这何家是什么东西？”刘月气道：“他都怀疑何家这些年发家全是靠苛刻孩子来的。”他一边说着，一边从之前给乐乐穿的衣服挑选了一身给盼盼今晚换上，而他并不知道何家对盼盼在衣服上还是次要的。当他给盼盼脱了衣服准备洗澡的时候，看着孩子身上到处青青紫紫的，他才知道何家人的心有多狠。第15章，妈妈哄睡。一开始刘月说给盼盼脱衣服的时候，盼盼躲藏着，刘月还觉得奇怪。他笑着朝盼盼招手：“来，盼盼，过来，妈妈给你洗澡。”盼盼站在边上，磕巴说了句：“妈妈，我自己就好了。”“没事没事，你一个小孩子哪能洗得干净呢？”刘月招手把他往自己面前带：“今天也跟你哥哥玩那么久了，到处都是泥巴巴，妈妈给你洗洗，洗干净点。”因为看到那些破烂的衣服，刘月心里其实对这孩子更内疚，总想在其他地方多补偿点。他想，如果当年他们能注意点，看清楚孩子，就不会让那护士把孩子调换了，自家孩子也不会受那么多年的罪。想到这里，刘月就万分责怪自己，为什么当年身体不能好些，然后在家里生孩子。面对妈妈温柔的哄声，盼盼还是靠近着妈妈，在妈妈的帮助下将衣服脱下来。昏暗的屋子里头其实也没多少亮光，可偏偏煤油灯正好照在了盼盼身上，映出了他手臂上的一块淤青。
乍然看见的时候，刘月还以为自己看错了。他把盼盼拉近了些，盯着盼盼的手臂，这里怎么？盼盼被他拉着靠近，下意识往后躲，并且急切的语气说道：“妈妈，我要洗澡。”他在害怕被妈妈看到他手臂上的淤青。可刘月又不是瞎子，虽然屋内黑了点，可他还是看清楚，孩子白皙的肩膀处却有着淤青，而且不止一块淤青。他仔细把孩子身子转了圈，然后发现孩子身上大大小小有好多处淤青，还有一些疤痕。这是怎么回事？刘月问道。他声音有些大，还带着气愤，吓到了盼盼。他连忙又收拾着情绪，压低了声音，尽量让自己笑着，温柔地问盼盼：“告诉妈妈，这些伤都是哪里来的？谁打的你？怎么打的？”看着眼前关心自己的妈妈，盼盼眼睛红了，可却还是倔强地说了句：“妈妈，没有谁，是盼盼自己弄的。”不可能。可即便刘月这么说，盼盼却也不愿意说实话。看孩子不愿意开口，刘月心里难受，却也不敢多加刺激。他忍着冲去何家的怒气，抱着盼盼进了洗澡房，眼泪却在眼眶打转。哎，咱们先洗澡吧。屋外头，其他人都听到了刘月刚才那怒气冲冲的声音。几个儿子面面相觑，最后看向自家爸爸。陈忠朝里头看了眼，虽然盼盼还小，但是孩子刚回来，正敏感着呢，也不知道会不会嫌弃他害怕他，所以没好意思走进去。他朝几个孩子喊道：“赶紧做作业，好好学习，差不多到点要睡觉了。”其实他也一肚子疑问呢，自家媳妇平时可不是个爱发火的人。倒是陈奶奶说了句：“那孩子的事可能气着你媳妇了。”陈老爷子闻声问了句：“你知道怎么回事？”老太太把刚才看到的那堆衣服告诉了父子俩，说道：“老何家也真不是人，对个孩子这么磕碜，亏还说什么好家庭，也不害臊。”老爷子抽着旱烟，沉默着没说话，但那眉头紧蹙。陈忠回头看向厨房的洗澡间，心里也不是滋味。夜里，刘月怕孩子一个人不自在，让丈夫自己一个人先睡。我今晚先陪着孩子，他今天经历了那么多，肯定害怕的。虽然还是一个房间，但是孩子的床是和夫妻俩的床分开的，中间还拉了一块布。陈忠点点头，表示理解。没事，你去吧。他还提醒媳妇，孩子要是什么情况，记得跟我说。好。而夫妻俩不知道的是，这是盼盼从记得点事情以来，是盼盼第一次有妈妈的陪伴。他看着妈妈朝着自己走来，两只小手抓着腰间两边的衣服，握成了拳头。屋内昏暗，刘月没看清楚孩子手上的动作，但还是被他那小眼神刺痛了。来，盼盼，咱们睡觉吧。盼盼是被妈妈亲自抱到床上的，怕他热，妈妈还把窗户微微打开了些，外头的风会往里头吹，很缓慢。盼盼能嗅到外头的青草味道，很好闻，让人很舒服。后背上是妈妈的手在轻轻拍着，妈妈还给他唱了歌，虽然听不懂是什么意思，但是还是觉得很开心，很开心。睡吧，睡吧。一声声温柔的声音让盼盼缓慢地进入梦乡。听着孩子鼻子传来均匀的呼吸声，刘月又看了好一会，每确定孩子睡着了，这才从床上起来。只是他刚直起点腰身，一只小手拉住他的衣摆。妈妈！一道声音响起。刘月看着被孩子拉着的衣摆，孩子眼睛微睁，但是又不完全睁开，似乎是凭着本能地拉住他。妈妈，不要我！妈妈，我会乖的，我会听话。期待着哭腔的祈求声音从孩子嘴里出来，一声接着一声。刘月心疼的连忙拍着孩子的后背，不会，妈妈不会不要你的，盼盼快睡吧。第16章，把所有的爱给到盼盼。这一次，刘月是过了好久，确定盼盼完全熟睡后，这才缓缓起身。害怕吵醒孩子，他还一边起身一边观察。等确定孩子完全熟睡后，他才朝夫妻俩的床的位置而去。陈忠也没睡，刚躺下的身体在看见媳妇过来，连忙坐了起来。怎么样了？他关心问道。刘月皱紧眉头，总算是睡了，很害怕，很慌，看来在何家他一直没受过好待见。陈忠没说话，他看孩子的穿着，还有那么瘦的个子，也知道在何家日子过得不好。毕竟盼盼在何家的事情，虽然那几年他们没放在心上，也听说过的，只是他没有想到何家对盼盼的态度比听说的还要恶劣。刘月坐了下来，丈夫看她一脸疲惫，连忙伸手在她肩膀揉了揉。别不开心了，孩子现在已经回来了，不管怎么说，以后他都不会再受苦了。陈忠不说这个还好，一说这个，刘月心里更难受。你说，咱们当年要是多留个心眼，家里人都看着，是不是盼盼就不会让人给调换了？刘月的5个儿子都是在家里生产的，生产最难的就是老2、老3了。后来因为身体不好，多年后才怀的老4以及老5。之后夫妻俩就没打算继续生了，就是觉得5个儿子没个闺女有些遗憾的。6胎的到来是个意外。当时刘月想的都是，要是还是小子，那就不要生了，
直接流掉算了。但是她也舍不得自己的孩子。公婆和丈夫也都说顺其自然。不过到了这第6胎，她身体一直不好，几度都觉得这是个讨债的。也正是因为身体不好，所以当年她生产没办法，去了医院生的。当时只有丈夫陪着自己，公婆留在家里照顾着几个小的。而谁也没有想到，那么大的医院居然会出现换孩子这种事。别想了，陈忠安慰着妻子，这种事情不是你和我的错，是别人的错，咱们不能把这些过错责怪到自己身上，这是不公平的。如今盼盼已经回来了，咱们好好对她就是了，把过去几年的遗憾都弥补回来。陈忠轻轻拍着媳妇的肩膀，尽量让她放松。刘月却始终不能放松，她拉住丈夫继续按摩的手，语气带着无奈的说道：你知道我给盼盼洗澡的时候发现什么吗？陈忠先是愣了下，想到盼盼洗澡的时候媳妇语气不大对劲。什么？他问道。盼盼身上好多淤青，还有疤痕，那么黑，我都看见了。你知道这说明什么吗？陈忠听得心底里倒吸一口冷气。他当然知道，说明何家的人对那么小的孩子打骂过，而且不止一次。陈忠忍着自己的愤怒情绪，看着妻子脸上的愤怒。这何家是什么东西？我的孩子也这么打？是人吗？他还那么小，之前还是不知道调换错的，用得着对个孩子这么心狠吗？陈忠不敢应媳妇的话，他现在在愤怒当中，如果自己回应了，就是在火上浇油。可他也不能什么都不做，因为现在被打被欺负的人是他的亲闺女。他将妻子揽入怀里，轻轻拍着妻子的后背，轻声安慰：别生气，现在生气对你不好，何家犯的错，咱们莫必要气自己。盼盼现在正是需要别人关心的时候，我们先把更多的精力放在孩子身上，别让他感觉到害怕才对。刘月也知道这个，气过之后也知道现在是不可能冲去何家拼命的，他们只有把所有的爱给到盼盼，让他恢复自信，做一个正常的孩子。第17章，哥哥好看。盼盼醒来的时候，看着四周陌生的环境，坐着发呆了好一会。还是刘月进来，看见他醒来，喊了声：盼盼，你醒了。盼盼回头看去，见是梦里那个对自己很好的妈妈，张了张嘴，沙哑的声音喊道：妈妈。哎，来妈妈这。他把孩子抱了起来，然后给他换上衣服。他笑着道：早饭做好了，你饿了吧？盼盼抬头看了他一下，愣了会才点头：他肚子饿了。肚子还适时的咕咕叫了2声。刘烨笑道：看吧，你这小肚子都咕咕叫起来了。盼盼有些害羞，低着头用手捂住肚子。刘烨笑道：别害怕，在妈妈面前肚子叫了就叫了，以后在家里你做什么都没事的，我们都不会说你，你做什么都是对的。盼盼点点头。刘烨不知道他听进去了没，但他还是会继续说的，让孩子一点点的找回孩子的快乐。堂屋里，几个哥哥或站着或坐着在吃早饭。刘烨抱着盼盼出来，朝几个小子喊道：你们几个要上学的还不快点，都什么时候了，再不出门等会要迟到了。妈，没事，今天不着急。老三笑道。随后他拿着自己包好的芋头朝盼盼而来：盼盼，吃芋头，三哥哥给你包好的。盼盼看了眼三哥哥手里的芋头，又看了眼妈妈：你三哥哥给你的，吃吧。妈妈对他说道。盼盼这才接了过来，然后对哥哥说了句：谢谢三哥哥。不客气。老三觉得虽然妹妹脸上有点红斑影响整块脸吧，但是其实仔细看，妹妹还是挺可爱的，很听话很礼貌，比乐乐还要好呢。大哥这边已经背起书包了，经过妈妈身边的时候朝盼盼看了眼：盼盼今天比昨天漂亮了。大哥夸道。昨天脏兮兮的，整个人没有一点活力，可今天似乎有些不同了。当然这也是大哥故意想要夸赞妹妹，让她自信起来。一大早妈妈就给他这个当大哥的说了，说盼盼在何家曾经受过不少苦头，所以他作为哥哥的要带着几个弟弟好好对妹妹。而听到哥哥这么说，盼盼眼睛突然亮了起来，他看着哥哥，嘴巴微微抿着，最后说了句：哥哥好看。几个哥哥都长得俊秀，特别的好看。盼盼从没有想过自己有这么多个哥哥，他以前看隔壁家小妮有几个哥哥护着，不知道多羡慕，可那时候的他只有2个姐姐，而且这2个姐姐还要欺负他。大哥听了他的话，笑着加一句：你也好看，笑起来的时候更好看。老大说完，催促着小的3个赶紧收拾着书包，该上学了，迟到了可不好。家里就一个自行车，平时没事的时候就是他骑着上中学。中学和小学不一样，小学隔着村子近，就在村委大队那边，他们走路也就花个10来分钟。但是中学不一样，他在靠近镇上的位置，走路过去的话，快也需要大半个小时，40分钟。家里的自行车是2手的，跟别人家淘汰下来不要那里买来的，要便宜一些。但是对陈家来说，有自行车后方便了许多。平时自行车不用，就给孩子骑着上学，缩短在上学路上的时间。
老大平时上学的时候会在上小的，大的则和其他小伙伴走路去。老四闻声赶紧起身，他拿了书包，带了水，这才跟着大哥出门。出门之前，他还回头看了盼盼一眼，盼盼也正好朝四哥哥看过来，对方没说话，他也不敢说话。二哥和三哥也收拾后，在外面的小伙伴叫了声，也赶紧出门去。妹妹，你先跟着小哥哥在家玩，哥哥中午就回来了。老三朝盼盼笑着说道。盼盼点了点头。这边二哥也同样说了声，哥哥也去上学了，你在家里乖乖的。四个哥哥走了后，屋子顿时空了不少。最后的饭桌上就剩下盼盼和五哥哥了，就连爷爷奶奶和爸爸也都不在家。爸爸呢？盼盼小声地问了一旁的妈妈。你爸爸他们去田里了。刘月说道。要换了平时，刘月也早就去田里了，然后杨洋带着乐乐玩。但是这2天是盼盼刚回家，刘月想留在家里多陪陪孩子。盼盼点了点头，安静地吃东西。刘月虽然留在家里，但也不是没事可干的，家里里里外外大大小小的事情多着呢。他吩咐老五：杨洋，你看着点妹妹，妈妈去割点猪草。好。杨洋在陈家大人眼里也不算小了，能看住妹妹的。不过刘月临走的时候还是不放心的给盼盼说了，妈妈去割猪草，很快回来，你要是吃饱了就跟着哥哥玩，村子里哪里都可以跑，要是想妈妈了，让你哥哥带你找妈妈。好。第18章，哥哥夸盼盼漂亮。妈妈离开后，盼盼缓慢地吃着粥。杨洋很快就吃饱了，就在一旁坐着看着妹妹吃东西。他看着盼盼脸上的红斑，小孩子并不懂什么，直接指着问道：你这个是怎么来的？盼盼拿着汤匙的手突然一顿，看五哥哥手指指着的地方正是他脸颊上的红斑。他下意识地用手捂住红斑，显然是害怕。杨洋这才反应过来，连忙地说道：你别怕，我就是随便问问的，你要不想说就不说了。盼盼能感觉到五哥哥的询问是没有恶意的，他咽了咽口水，才小声地说道：我也不知道，他们说这是天爷爷惩罚的。盼盼说话并不算流利，但是这句话他却说得很流利，显然很多人这么说过他。杨洋不明白什么是天爷爷，盼盼指了指头顶，就是上面的会打雷的会下雨的天爷爷。盼盼听别人说过，他很小很小的时候还是长得很好看的，白白胖胖的，跟画上的娃娃一样好看，眼睛大大的。但是后来这脸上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就长了这么一块斑，而且一开始这斑还不大的，后来就长大了。很多人说这是天爷爷对他的惩罚，所以让他这个红斑越长越大。盼盼也害怕他长大，但是他没有办法，他不知道怎么让这块红斑不要再长大。大概想到很多以前的事情，盼盼突然朝面前的五哥哥问道：哥哥，我不是很丑？杨洋一愣，所有人都说我丑，说我这个东西是坏东西。他说着用手去掰眼角位置的皮肤，试图想将它们都擦干净，我想把它们弄掉。盼盼擦的动作很重，吓了杨洋一跳。他赶紧的上前拉住盼盼的手，制止他的继续自残。盼盼，别这样，不丑。杨洋握住他的手，满脸的认真，真的不丑，你别担心，妈妈说了，这是红牡丹，别人的脸上都没长红牡丹呢，你脸上长了，证明天爷爷喜欢你的。他们说你的长得丑，那是因为妒忌你才这么说的，你看你多漂亮啊，眼睛大大的，这鼻子也好好，这脸又白，摸着好滑呢。杨洋说着还在盼盼的另一边脸颊摸了摸，滑滑嫩嫩的感觉好舒服呀。他解释道：我听说脸滑滑白白的人就是好看的，那些说你不好看的是他们不会看，眼睛瞎了，你别去抹。大概是杨洋一番胡编乱造，真让盼盼信了，他也很快的恢复了情绪。等盼盼吃饱的时候，杨洋赶紧把他带出去玩。我带你去玩吧，现在天亮，外头有很多好玩的，就咱们门口的小河有很多田螺呢。盼盼对哥哥说的这些充满了好奇，也忘记了不高兴，被小哥哥拉着手开开心心的往河边去。因为这个点，上工的上工，上学的上学，村里剩下的老人小孩很少，基本也都在田里，村子显得空空的。杨洋带着他去了一处很浅的水沟边，水沟的水是流向河里的。为了方便捡田螺，他还带了个水桶。看，这就是田螺。杨洋指着水沟的位置对盼盼说道。说是田螺，其实这是一些尖尖长长的螺，大人把它们叫坑螺，大概是因为他们都喜欢在水坑里待着。这种玩意，村里大大小小的水坑水沟很多，但是这种螺长不大，还没什么肉，所以大人都不会要，孩子们也是捡着玩。杨洋先是下了水沟，然后朝盼盼招手，问道：你要下来吗？盼盼正好奇着呢，自然愿意下去。他点了点头，我可以去吗？杨洋笑道：当然可以啊，你来呗，这水不深，你可以下来一起捡，这里头还有小鱼也有小虾呢，
不过他们跑得快，不好抓。盼盼点点头，他按照小哥哥说的靠近岸边，然后哥哥双手穿过他腋下，将他抱了下去。水沟的水不深，连盼盼的膝盖都没到。山间溪水缓缓流淌，盼盼一眼就被这些大大小小的螺给吸引了去。哥哥，是这个吗？盼盼问道。杨洋点头，对，这个大的，这个小一点。好，盼盼按照哥哥说的，将大的螺都捡起来，小的丢回水里去。盼盼，你看，这里有小鱼。耳边哥哥的声音响起，盼盼顺着他指着的位置看去，还真看到了有小鱼，边上还有小虾。小虾比鱼还要来的透明，眼睛不定睛看，根本看不到。怕打扰了这些鱼虾，杨洋连忙提醒盼盼，你别乱动，你动了他们会跑的。哦，好，我找个簸箕来把他们抓起来。杨洋说着连忙爬出水沟，他示意盼盼，你在这里别乱动，我去拿，很快就回来了。盼盼听着哥哥的话，连连点头，好。杨洋跑得很快，生怕晚了那些小鱼虾要跑了。可其实哪里跑的了，不过是想让盼盼跟着自己玩一下，因为之前盼盼那么不开心，他想让他开心点。可杨洋哪里知道，当他带着烧鸡过去的时候，眼前的一幕惊呆他下巴了。第19章，鱼为盼盼游。杨洋站在岸边上，看着水沟里头的盼盼站在那里，他微微低着头看着水沟的位置。只见盼盼的2只浸泡在水里的小脚，却有不少鱼和虾绕着不停地游动。杨洋看得惊呆了，他忍不住大喊一声，盼盼。他这一喊，直接把盼盼脚边围绕的鱼虾吓得往两边的草丛处躲去。看鱼虾一走，盼盼愣了一下，游走了。他还有些懵，看着躲进草丛的鱼虾。杨洋为自己刚才的大声呼唤后悔了，他在想，如果自己不喊那么大声的话，这些鱼虾就不会走了。杨洋上前到最靠近水沟的岸边，问盼盼，怎么那么多鱼虾跑来你脚下？那些鱼虾也不是去咬盼盼的脚，就是在盼盼的2只小脚不停地转悠。杨洋还是第一次见这种情况，不免觉得奇怪。谁都知道这些水里的鱼虾，甚至是山里的兔子野蛇，都会在看到人然后赶紧藏起来的。盼盼说了句，他们喜欢盼盼。这话他不是瞎说的，是感觉到的。虽然这也是盼盼第一次到水沟里来，但是刚才五哥哥离开之后，盼盼就忍不住想要跟那些藏在石头或者草丛的小鱼小虾说话。他也没说别的，就是对着水沟里头的鱼虾招了招手，说了句，过来，过来玩。于是这些小鱼小虾就过来了，一直围着他的游转着。盼盼很开心，他没有想到一直被人说丑的他，居然有那么多鱼虾来找自己玩。不过现在小哥哥来了之后，这些鱼虾就藏起来了。他有些无奈，但也不知道能做什么。杨洋听着他那句话，歪着脑袋看着早就藏得无影无踪的鱼虾，说道，他们喜欢你。他们说的吗？盼盼点点头，又摇摇头。他们没说，但是盼盼知道。你怎么知道？杨洋显然不大相信他的话，盼盼却应道，盼盼就知道。杨洋乐了，我才不信呢。他想着刚才那一幕是因为盼盼一直没动，所以这些鱼把盼盼当成水里的东西，就不害怕他而已。而现在他过来了，这些鱼就被吓到了。他拿着烧鸡直接就往两边的草丛铲去，只是这一铲，小鱼小虾吓得从两边逃窜。杨洋把烧鸡拿了起来，里头一条鱼一只虾都没有，倒是有2个小石头。杨洋不信邪，又继续往别处捕，可是每次他都看准了，将烧鸡推过去，那鱼虾比什么都迅速，一下子就消失得无影无踪。盼盼看着这一幕，对哥哥说道，哥哥，你这样是抓不到的。为什么？杨洋不解，他不相信盼盼有自己厉害，我可是高手，怎么可能抓不到？说着他又试了几个地方，不过这次运气不错，让他抓了3条小鱼，不过这虾一弹一跳的，一下子就跑没影。看鱼！杨洋得意地向盼盼炫耀。盼盼指着烧鸡算了一下，1、2、3只小鱼。怎么嫌少啊？杨洋听出他语气似乎是嫌少。盼盼连忙摇头，不是的。杨洋不相信他的话，把烧鸡递给他，你来试试，看看你可不可以抓点。盼盼被迫拿上了烧鸡，在哥哥的目光注视下，他最终还是朝着水沟两边的水草处捞去。他捞得很缓慢，嘴里嘀嘀咕咕念叨着什么。鱼，来来，软糯的声音对着水草的位置喊着。他喊得很轻，而且明明就很普通的说话，可不知道为什么，杨洋总感觉他这么说话的时候有一种奇怪的魔力。不过他还是不相信盼盼能捕捞到鱼，这样鱼也不会来的，他们又不会听你的话。可他刚说完，盼盼的烧鸡一点点靠近边上的水草位置，只见那鱼不知道发了疯一样，直接往烧鸡里头游。等盼盼这么一打捞起，烧鸡里头全是各种小鱼。杨洋，这不可能！
他睁大眼睛，不可置信地看着盼盼手里拿着的烧鸡。烧鸡里头有20-30条鱼，正在不停地蹦着，除了小鱼，还有一些虾。哥哥，盼盼喊了声。杨洋直接懵了，这怎么可能？有鱼！盼盼又说道，冲着哥哥开心地笑着。杨洋自然看见了，他在水沟处转了2圈，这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如果说一开始是鱼犯傻，以为盼盼的双脚是水里的东西，那么现在他捞起来的这些鱼总不能也犯傻了吧？再说了，为什么在他这里这些鱼精的跟什么似的？不过再震惊都好，杨洋还是让盼盼把这些鱼都倒进水桶去。不要白不要。盼盼倒完后，杨洋忍不住让他多捞一次。他指着水里，你继续，你继续，再看看能不能捞那么多鱼。杨洋觉得这一次是盼盼走运，但是下一次可就没有了。盼盼点点头，他已经喜欢上这么玩了。第20章，鱼自己要过来的。盼盼的2只小手端着烧鸡的两边，继续朝水草位置而去。鱼，虾虾，过来哦！而这一次再次出乎杨洋的意料，因为有着更多的鱼虾直接往盼盼烧鸡处游来。盼盼再次把烧鸡提起的时候，里头装着比刚才还要多2倍的鱼虾。杨洋惊得下巴都快掉了，他张着嘴，这也太厉害了吧！听到哥哥的夸赞，盼盼笑着道：“哥哥，你看，好多鱼，是好多鱼，而且这些鱼疯了一样往盼盼手里的烧鸡里游。”他在想，是不是盼盼嘴巴有魔力啊？这么一喊，这些鱼就傻了。他不信邪，又让盼盼再来一次。盼盼听话的继续捞，而接下来的每一次都还是很多鱼，而且这些鱼有些是从很远的水沟处游过来的。这么一次又一次，小小的水桶都装了半桶小鱼虾了，感觉这水沟上上下下基本都被盼盼捞完了。杨洋这次再也不能淡定了，他直接爬上岸，嘴里念叨着：“不可能，这不可能，这怎么可能呢？”盼盼看他上岸，自己也跟着爬了上岸。哥哥，他喊了声。杨洋震惊地看着他，你，盼盼不懂哥哥眼底里的震惊，低头看着没有穿鞋的双脚，他不知道哥哥这是怎么了。杨洋！正在这时，一道声音传来，是妈妈。盼盼顺着声音看过去，只见妈妈正朝着他们走过来。刘月回来的时候，远远就能看到水沟里头的兄妹2个。他刚靠近些，2孩子就从水沟处爬起来了。妈妈！看着妈妈靠近，盼盼连忙喊了声。杨洋更是快步跑到妈妈跟前，妈妈，盼盼好奇怪。刘月一听，笑道：“什么奇怪？你妹妹有什么奇怪的？”他以为儿子说的是有关盼盼脸上的怪异，可杨洋却指着水沟的位置：“妈，盼盼可以叫鱼到他手里。他刚才……”杨洋着急的把刚才盼盼做的那些事情告诉妈妈。他抓半天就抓了3条小鱼，可盼盼捞了几次，捞了很多。他说完后，赶紧跑回水沟边，把那小桶提到妈妈面前。刘月听得不清不楚，还以为孩子在瞎说呢。可当看到水桶里头半桶小鱼和虾的时候，他也惊了。这些都是盼盼抓上来的？刘月问道。2人齐齐点头。杨洋激动道：“我抓了3条，其他都是他抓的。他说鱼直接跑他这里的，每次他喊一声，那鱼就往他这里游。妈妈，这是为什么啊？”毕竟杨洋年纪也不大，想不到太多原因，只觉得盼盼很厉害，超出自己的认知。刘月看着盼盼，盼盼也在盯着他看着，小小的脸上还写着迷茫。显然盼盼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作为大人，这种事情刘月也没往深了想，只告诉杨洋，可能盼盼讨他们喜欢呢，所以都给盼盼抓回家呢。为什么？杨洋还是疑惑。刘月乐道：“哪有为什么？就因为小鱼喜欢盼盼，不喜欢你呗。”他拍着孩子的脑袋：“行了，想那么多，先把这鱼带回去吧。”他背上猪草，示意2个孩子跟上。杨洋提着水桶，挠着脑袋，还是搞不明白为什么盼盼可以做到这些。难道真跟妈妈说的那样，那些鱼喜欢盼盼不喜欢他吗？可他长得又不像坏人，也不丑。一直到回了家，杨洋也想不明白。盼盼跟在妈妈身旁，妈妈时不时问上一句，盼盼就认真回答。至于用烧鸡抓鱼，他也只说鱼自己要过来的。刘月听了只觉得好笑，不过看孩子整个人比之前要活泼开朗得多，他也放心许多。放好猪草，刘月也该去田里帮忙了。他看了眼院子水桶的小鱼，杨洋，这些鱼就用个筛子晒着吧，晒干能蒸着吃呢。杨洋听话的照办。盼盼在边上看着，见哥哥忙碌，他也想上去帮忙，不过他手都没伸过去，哥哥已经忙完了。刘月问盼盼，盼盼要跟妈妈去田里吗？要。小家伙毫不犹豫的点头。那就去吧。他说着又朝杨洋喊了声，杨洋，你呢？杨洋本不想去的，但是想想妈妈肯定要他看着妹妹，
只能点头应道：“我也去。”这一次，他还是把水桶带上，遇到了水沟，正好再让盼盼抓。既然他那么能抓，那么就都让他抓了吧。第21章，妈妈，我会帮忙。现在是初夏，田里头的禾苗花生都才刚长起来，矮小的花生叶子正迎着微风轻轻摇摆。水田里头，禾苗也慢慢的抽出更多的芽来，从一开始的1-2根禾苗，逐渐越长越多。他们先经过了稻田，田间里头有人在处理田里水过多的事情，还有人在用泥将田埂涂抹垫结实，方便以后走动。盼盼跟在妈妈身后，看着田里劳作的人们。81年的春天，村子早就已经包产到户包干到户了，大队给家家户户分了各自的农田旱地，只需要年底给粮站交公粮就行。要是没粮食的人，那就交钱。村子去年年初整个乡镇农村一起实行的，1年的时间给了个大村子很好的证明，这包产到户比之前吃大锅饭要好得多，所以上面要求就这么实行下去。现在家家户户自己给自己干的意思，所以更加的勤快。有些村民为了能让粮食生长好，一天都扎在田里，连吃饭都是家里孩子送到跟前，吃饱了就继续干。见孩子对四周好奇的紧，刘月直接拉着盼盼的手给他解释，这是禾苗，以后能结出稻谷，到时候就是咱们饭桌上的米了，米还可以磨成米粉做别的东西吃。盼盼认真的听着，把妈妈说的话全部记在脑海里。路上他们也遇到了村里的人，互相打个招呼，倒也没空闲聊，最多就是那些人会多看盼盼一眼，心里好奇。也正是知道现在村里的人都好奇着盼盼，所以刘月也不打算和这些人多闲聊。穿过一片片绿油油的稻田，就到了分给陈家的2块半山腰的旱田上。陈家把地势低矮的田种上了稻谷，一些在半山腰的旱地则是种上了花生和番薯或者一些豆子。番薯是粗粮，花生可以榨油，也可以煮着吃，豆子也可以作为食材做成吃的。夏季雨水多，所以一般这个时候的稻田都有水浸泡着，一来方便水稻生长，二来还能防止杂草生长，抢夺水稻的营养。不过这样一来，收割稻谷的时候因为有水要麻烦些，冬天则比较干，好收拾，算是各有利弊。现在稻田干干净净的，除了注意水量，其他事情就不用忙活。但是花生在这个时候正是雨水充沛适合生长的时间，野草也多得厉害。现在陈家的大人最主要就是给旱地里的野草给清除干净。这次清除之后，等花生再长大些，还要再清除一次。刘月带着孩子刚到，陈家正在地里干活的2个老人连忙探起脖子看过来。陈老爷子喊道：“怎么把孩子带过来了？”盼盼这么弱不禁风的身子，在老爷子看来不适合在这里。刘月应道：“盼盼想来看看，我就带他来了。”说着，她看丈夫没在，又问：“阿忠呢？”村长叫去了，估摸算账的事吧。他们家虽然是村里比较穷的人家，但是陈老爷子当年为了让儿子有出息，也是供着他上到初中的，算有知识的人了。后来陈忠也会自学一些东西，懂得知识文化比别人多，又会算账。大队以前就经常让他去帮忙技术算账。现在大队田地分配到各家各户了，但是有时候遇上要算账的事情，村长那边还是会把人叫去帮忙。刘烨理解，没说什么。他把带来的竹子、编织篮装着的水壶等放下，示意盼盼：“你就在这树边处玩吧，太阳没那么大。”盼盼面前正是一棵大樟树，这地方能遮阴。洋洋，你带着妹妹就在那玩吧，妈妈要干活。刘烨又朝小儿子吩咐道。杨洋放下水桶，点了点头，知道了。随后，刘烨从带来的竹子编织篮里拿出2只竹鞘，就往地里走去。这竹鞘是用来除草用的。长在花生地的草种类繁多，遇上像牛筋草、雷公根这类草，拔还不大好拔，用上竹子做的鞘子就会容易些。盼盼站在边上，看妈妈忙碌的身影，他有点想上去帮忙。可当他脚步刚上前，身后的小哥哥拉住他的手：“你去哪儿？妈妈交代他好好看着妹妹，可不能让她乱跑。”盼盼指着妈妈和爷爷奶奶干活的方向：“我也想去帮忙。”你？杨洋上下打量着盼盼，眼底里露出不置信：“你去帮忙？”盼盼点头，一脸的认真。他以前在何家的时候就经常干活，洗衣服、洗碗，帮忙糊纸壳子，这些他都会。他还会缝衣服呢，就是缝的不是很好。哥哥，我能去帮忙吗？盼盼看着哥哥，问得认真。杨洋也没想到他会这么问。你会吗？这可不容易。杨洋不确定地问道。虽然杨洋平时也帮忙干活，一般不会闲着，但是在他记忆里，以前的乐乐可从来没有干过活，就算让他干点什么，他都会说：“我那么小，才不干。”盼盼继续认真的点了点头：“我会，我可以学。”杨洋不信，不过看盼盼一脸渴望，他还是朝妈妈喊了声：“妈妈，盼盼也想帮忙除草，要不要他帮忙啊？”啊！
刘月回头看着两孩子，最后朝盼盼摆手道：“不用，不用，你们歇着吧。”可盼盼却还是朝着妈妈的方向走去。“妈妈，我会帮忙。”孩子眼神坚定，说什么也要帮忙。刘月耐不住被他这么盯着看，总觉得孩子可怜，让人心疼的紧。好吧，那你帮忙。他无奈的应下，给盼盼挪了个位。盼盼在边上蹲下，然后看看爷爷，又看看奶奶是怎么操作的。刘月知道他以前都在镇上，肯定没除过草，只能教着孩子。你看这些是花生啊，除了花生，这些就是草了。你给它拔出来，然后放在这个簸箕上。野草的生长能力太强，随便哪个地方也能顽强生长，所以田间除的杂草是不能随便乱丢的，一般都是全部聚集放在边上的角落，等它晒得差不多了，一把火把它们给烧了。盼盼认真的听完，就开始干活了。第22章，给妹妹扇扇风。两只小脚蹲在地上，小小脑袋垂着，看着跟前的小草，开始就这么一颗一颗的拔。边上本来玩着的洋洋，看妹妹都上前帮忙了，自己都不好意思玩，也上前去：“妈，我也帮你们。”刘月自然不会拒绝。几个儿子平时在家有空都要帮忙干活的，他们家穷，孩子多，要想过好，不管老子还是小子都得干活。要说唯一不用干活的，就是之前一直被全家人宠着的乐乐。想到这，刘月在看着之前一直在镇上的盼盼，这孩子在讨好着他们，不想让人觉得他一无是处。可其实他并不需要那么辛苦的。盼盼力气不大，遇上拔不动的，脸憋得通红，却依旧不肯放弃。不过盼盼也不笨，知道这些野草都是有很多根茎的，他拔不动就去边上找了树枝，然后对着野草的根部一点点抠，抠松软了就可以拔开。这一切刘月看在眼里，他本想帮忙，可转念一想，孩子既然不肯开口跟他说，那就是想自己解决。他观察了好一会，不只是他，两个老人也在观察着。陈奶奶提醒盼盼：“盼盼，拔不动的草，跟奶奶说，奶奶给你拔。”盼盼点头应了声好，可由始至终他都没请求帮忙。陈奶奶也没故意上前帮忙，而是往前了拔，嘴里压低了声音和自家老伴说着：“这孩子是个倔的。”陈老爷子哼了声：“咱们老陈家的种就是倔。”陈奶奶气笑了：“你还骄傲上了？”太阳慢慢升高，盼盼却不知疲倦的一直干。最后还是妈妈起身把他抱到树下：“先休息会吧，你还小，不能一直在地里的。”盼盼只能听话的点点头。小家伙因为被这么猛烈的太阳晒着，脸颊红扑扑的。刘烨心疼不已，在边上砍了块芭蕉叶，然后递给小儿子杨洋：“给妹妹扇扇风。”“妈，我也热。”“快去！”不等杨洋话说完，妈妈一个严厉的眼神看了过来。杨洋不敢再瞎逼逼，带着几分不情不愿：“哦，好吧。”当小哥哥拿着芭蕉叶给自己扇风的时候，刚坐下的盼盼立马站了起来：“哥哥，我不用。”杨洋直接拉着他坐下：“没事，你坐着，我给你扇风，也是给我自己扇风。”可是什么啊？坐着吧。虽然刚才杨洋在妈妈面前这么说，可杨洋知道妈妈让他这样做是因为什么。看着哥哥给自己扇风，盼盼一脸焦灼。不过杨洋没扇多久，山脚走来了个人：“爸爸回来了！”杨洋连忙大喊了声。刘月闻声朝田间的小路看去，只见丈夫快步走来，手里还提着东西。等人走近了，刘月才注意到他手里拿着几个包子。“回来了。”刘月说着，看了眼他手上的东西：“哪儿来的包子？”“村长那边拿的。”说是包子，其实是馒头，里头是没有馅的，只是大家习惯把它们统称为包子。陈忠把包子递给妻子：“看两个孩子在这里，我刚回家，还纳闷他们两个去哪里呢。”陈忠也是想着媳妇他们可能都在地里，就带着包子过来了。他朝盼盼看了眼，只见他整张脸红扑扑的，好奇道：“盼盼怎么那么热？”刘烨用下巴示意花生地的方向，无奈道：“嗨，这孩子非说要帮忙呢，我不让，还非要，这不太阳晒得红扑扑。”虽然盼盼长得瘦小，但是他除了红斑的位置，手脚脸蛋都白白的，这被太阳这么晒着，可不就红了吗？夫妻俩的对话，一旁的盼盼听得清楚。他抬着头看着爸妈的方向，一张小脸写着紧张。陈忠朝他看去，笑着夸道：“我们盼盼可真孝顺，这么小的年纪就知道给爸妈分担了，以后长大肯定了不得。”盼盼以为爸爸会说他，没想到爸爸是夸赞他。一双可怜的小眼睛在听到这些话的时候顿时亮了起来。陈忠知道孩子就喜欢被夸，他大手朝着盼盼的脑袋摸去，说道：“不过你还小，做什么事情记得量力而行，知道吧？几岁就干几岁的事，不能超了。”爸爸说了好多话，盼盼虽然不能全部理解，不过还是认真的点头应承着。随后陈忠让媳妇把包子给孩子和老人分去，这包子就4个，
刘月给孩子一人一个，梁老也一人一个。陈老爷子一开始还说不要，刘月硬塞他手里，吃吧，我和阿忠是年轻人，用不着吃这个，你们吃饱就好了。老爷子知道他们有孝心，自己不吃，年轻人也过意不去，只能点头。盼盼看着手上拿着的包子，又看了看在说话的爸妈俩，他抬头，然后将自己手上的包子给掰出一块，朝着爸妈走去，小手伸了出来，拿着大半块包子。盼盼看着妈妈说道：妈妈，给。刘月看得一愣，这是要给我？盼盼点了点头，不用不用。刘月连忙说道，推着他的手，你自己吃，就这么点，自己吃就行了。可即便他这样说，盼盼的手却不愿意拿回来，就这么对着面前的妈妈示意对方收着。一旁的杨洋见了，也掰出一半，递给爸爸，爸爸，我的也给你。虽然他也很想吃整一个香喷喷的包子，但是他不能太自私。陈忠见状，又看盼盼坚持的样子，朝媳妇说道，孩子给你的就拿着吧，不然他会伤心的。刘月面露无奈，最后拿了盼盼另一只手的馒头。妈妈吃这个就够了，他把多的那一份留给盼盼。看爸爸妈妈爷爷奶奶都有了，盼盼这才放心的吃。而有了爸爸在，盼盼再想上去帮忙除草却不能了。爸爸对他说，你和哥哥去下面玩吧，下面有那个好吃的泡泡。陈忠说着又朝儿子喊道，杨洋，你带妹妹去摘那个3月炮，不是多着吗？给妹妹去摘点。杨洋连忙应声，好。在盼盼还不知道什么3月炮的时候，小哥哥的手直接抓住他的手，走，盼盼，我带你摘好吃的，可不要被大壮他们摘了。杨洋走的时候还顺便把水桶和妈妈那个篮子带走了，说摘多了给爸妈他们拿点。第23章，盼盼嘴开光了。3月炮其实学名教父盆子，是一种喜欢长的野地里野果，它能生长的环境很多，像水沟边也可以，半山腰的旱地上也行。因为这种野果子一般都是在农历3、4月份成熟的，所以村里的人又把它们叫做3月炮。而像他们刚才的旱地边上，其实就经常能看到3月炮的影子。不过这些地方人来人往的，基本还没全熟就已经进别人肚子，所以杨洋准备带盼盼去远一些的地方采摘，注意点啊。刘月看着两孩子跑得飞快，大声嘱咐，哦，知道了。村子不管远近的地方，其实村里的孩子都已经熟门熟路了，只是远的地方比较少人去，或许会有更多成熟未被采摘的3月炮。盼盼跟在小哥哥身后，看着小哥哥左手一个水桶，右手一个篮子，紧跟慢跟。山间的小路他走得少，所以跟的倒是有些吃力。杨洋发现后赶紧停下来等待，并且宽慰盼盼，不着急啊，我们慢慢走。好。可即便这样，盼盼跟着哥哥的时候还有些吃力，倒是走到一半的时候，盼盼突然停下来。杨洋走远了才发现他没跟上，连忙又倒回来，你怎么了，不走吗？盼盼指着右手边的方向，哥哥你看。杨洋顺着他指着的方向看去，那是远处的一座山。他微眯着眼睛问道，看什么？那里红红的是什么？盼盼指着的正是很远的一座山的位置。他们面前不远处是贯穿全村的河，过了河的那边是一块块水田，那些水田有一部分是上一个村子的，一部分是本村的，而水田的边缘处正是盼盼指着的那座山。那山说远也不算远，因为村里有更远的山，但是也不算近。隔着那么远，杨洋哪里看得见什么红红的？他睁大又眯起眼睛，可就是看不到盼盼说的红红的玩意，看不见啊。哪里有红红的？就在那。盼盼依旧指着一个位置。杨洋把眼睛直接放在妹妹手背上，顺着他指着的方向看，可就是绿油油的山。不过虽然看不见了，他还是说道，算了，既然你又说红红的，那咱们去看看吧。他本来是想带他去另一处的，但是对比这前后的路程，其实也差不多，只不过这去盼盼说的那里要过河。河一般隔着几百米的距离会有桥通到河对面，一般都是用河岸两边的竹子做的桥，人走在桥上，脚下的河水会缓慢流淌，桥也会晃悠。兄妹俩刚走到桥边，身后响起了声音，小杨干嘛呢？一听这熟悉的声音，杨洋就知道是谁了，是二宝，那个比杨洋大1岁，但是却整天欺负杨洋的人。这个人杨洋之前也跟盼盼说过，他可不喜欢二宝了，可喜欢欺负人。这不，杨洋回头看去，二宝和大壮朝他们走来。我听说乐乐不是你妹妹，被他爸妈带回去了，这是你妹妹。当看见盼盼的时候，二宝立马露出嫌弃的表情，他长得真丑，这脸上是什么玩意啊？哈哈，什么玩意啊，好丑。他身旁的大壮也跟着附和着。听到这里，杨洋脸上露出生气的表情，你们才丑，长得蛤蟆样，还说别人，谁蛤蟆了？你自己看看你这个妹妹，这脸像是有一坨屎似的，
哈哈哈！二宝捧腹大笑，大壮也跟着笑起来。杨洋气急了，刚准备冲上去，一只手拉着他，哥哥。是盼盼拉住了他。盼盼不想哥哥生气，他一只手盖着脸上的红斑，一只手拉着小哥哥的手，哥哥，我们走吧。从来被人说丑的情况，盼盼都是选择逃走，因为他根本就没法和那么人吵起来。可杨洋却不是那种退缩的人，大概是因为家里兄弟多，他们兄弟又齐心，一般人也就嘴上讨人嫌，不敢跟他们正面冲突。今天二宝和大壮敢这么嘲笑杨洋，也是平时吃亏多了，现在看杨洋带了个脸上有红斑的盼盼，就想以此嘲讽他们。所以这回二宝看着他们两人，杨洋就一人，那新妹妹一看就不中用，可没乐乐厉害，就想趁着机会欺负。二宝说道：怎么，我说的实话不行啊？你妹妹就丑不拉几的，我就说呢，乐乐那么好看，不可能是你妹妹，这丑八怪才是你妹妹呢。你有种再说一次。杨洋指着二宝，怒气冲冲。二宝也不怕，身体扭来扭去，做出丑的动作。我就说，你妹妹是丑八怪，懂吗？呀！杨洋气不过，直接松开被盼盼拽着的手，朝着二宝挥拳过去。二宝自然不可能就这么站着给他欺负，一边躲避一边攻击。可杨洋平时力量就不小，二宝一个人可不是他的对手。这不打不过的情况下，有大壮的加入，两人打一人，三人扭作一团。别打！盼盼紧张地看着三人扭作一团，你举手我踹脚，看的是心惊肉跳的。他从没有见过别人打架，乍然看见那双腿抖得跟筛子似的。可他看哥哥被两人欺负，自己却帮不上忙，着急的只能上前拉人。别打了！三人正打得厉害，盼盼突然的靠近，二宝和大壮也没管他是个女生，直接连盼盼一起打。盼盼的肩膀被二宝一拳给打了，整个人跌坐在地上。哇！最终盼盼控制不住疼痛和委屈，大哭了起来。盼盼！杨洋大喊。大概是盼盼这么一哭，打红了眼的二宝和大壮这才停了下来。杨洋挣脱开他们的束缚，朝盼盼跑了过来，柔声将妹妹搀扶起来。盼盼，你没事吧？盼盼连忙摇头，我没事。他双眼噙满眼泪，却憋着不敢大哭。明明身上很疼，却还是选择不吱声。杨洋看着妹妹这个样子，朝着身后的两人怒吼：你们居然敢打我妹妹！二宝被他那表情吓了一跳，随后解释道：是他自己跑过来的，关我们什么事？村里孩子打架也知道男孩子是不能打女孩子的，所以二宝打了盼盼，自己也有点懵，但是他觉得自己没错，是杨洋那丑妹妹自己要上来的。大壮也附和着二宝的话，就是你妹妹自己跑过来，不怪我们。不过说完后，见杨洋那表情，大壮怕闹大，冲二宝说道：咱们走吧，别跟他们计较。二宝也算出气了，甩了甩膀子，哼，今天就暂时放过你，你妹妹丑又不是我们说的，是她自己长的。你！杨洋气得还想冲上去，手却被盼盼拉住。哥哥别去了。看着哥哥脸上的伤痕，盼盼心里不知道多难受。他害怕哥哥又被他们打受伤了，他不想哥哥因为自己而受伤。他们打你！杨洋气道。我没事。盼盼冲哥哥摇头。他告诉哥哥，他们打哥哥是坏人，坏人不会好过的。虽然盼盼这么说，可杨洋还是不甘心。他说道：他们虽然两个人，我能打得过他们的，你不用上来。平时他干架，乐乐一般都不会上前，上前也会找其他人来。倒是这盼盼看起来没乐乐聪明呢。不过看盼盼这个样子，杨洋也没法再去追究那两人，只能先把妹妹照看好。他并不知道盼盼嘴跟开光了一样，说的那句坏人不会好过，会真的灵验。这不，兄妹俩刚小心翼翼过了竹子做的桥，往山上的方向，那边二宝和大壮却在水边玩水的时候掉河里去了。两人本来就不大会游泳，只简单的能在水里闭几秒的气，结果这么掉下河里，来不及挣扎，直接呛了好几口水，最后还是边上的大人把两人捞起来的。第24章采摘三月炮。二宝和大壮的事情，盼盼兄妹俩并不清楚。他们过了河之后，就直接往山上的方向走去。等靠近了山脚，杨洋终于是隐约看到盼盼说的红色东西。哥哥，你看，红红的。哭过后的盼盼脸上还挂着可怜，笑的时候又好笑又委屈。杨洋眯着眼睛看了好一会，不确定的说道：那是三月炮。对，好像就是三月炮。走，咱们去看看。杨洋越说越激动，也忘记了刚才打架的疼痛，就连盼盼也忘了刚才的不愉快。兄妹俩拨开各种草丛树丛，艰难地往半山腰处的红艳艳爬去。终于抵达那一片红色地带，杨洋惊呼：哇，好多三月炮！盼盼，快来，快来！他激动地朝着身后还在努力跟上步伐的盼盼喊道。
盼盼跟到他身旁，能看见隔着只有几米处的地上摊开的红色果子。哥哥，这个就是三月炮？盼盼不确定地问道。对，这个就是，咱们摘，赶紧摘，别让人发现了。杨洋说完，赶紧上前进行三月炮大采摘。这些三月炮长得又大又红，每一颗都让人口水直流。杨洋采摘第一二颗的时候，第一时间塞自己嘴里，酸甜的味道在嘴巴里爆炸，鼻子能嗅到一股香甜，味蕾瞬间舒展开一般，让人心情大好。他吃完也没忘了盼盼，赶紧也给盼盼摘了2颗大的。盼盼，来，给你。盼盼看着哥哥，下意识的张嘴，2颗又大又香甜的三月炮塞进嘴里，盼盼眼睛瞬间睁开。好吃吗？杨洋问道。盼盼忘了言语，只连忙的点头，嘿，好吃你就多吃点，这里有很多，你自己摘着吃，我先把这些都摘进篮子里。好。于是兄妹俩各司其职，杨洋负责快速采摘三月炮放篮子里，为了不让三月炮从篮子的缝隙掉落，他还摘了一些大片的叶子垫在底部。盼盼在另一边低着头，一只手采摘果子，一只手往嘴里塞。好甜，好甜，这果子好甜，好好吃。盼盼觉得自己从来没有吃过那么好吃的果子，这还是第一次。不过他也就一开始吃的多，到后来他也开始认真采摘。倒是杨洋看他过来放果子，还告诉他，你自己摘自己吃呗，不用放过来，要是不够吃，我这里还有呢。盼盼连忙摇头，我不吃了，我帮哥哥的忙。兄妹俩一起采摘，速度也快了不少。很快，眼前这一片的三月炮就让2人给收拾完了。盼盼刚直立起，打算伸伸腰，一扭头又发现一片了。哥哥，那里还有。杨洋顺着他指着的地方看去，又是一片。就这样，在盼盼的火眼金睛下，他们采摘了一片又一片。而杨洋带来的不管是篮子还是水桶都快装满了。等采摘完的时候，连杨洋自己都懵了，怎么这么多？他不敢相信这个自己熟悉的村子，这里有那么多的三月炮，自己居然不知道。不过他高兴着呢，也没想太多。为了奖励盼盼的火眼金睛，杨洋表示，你多吃点，都是你发现的，你功劳最大。盼盼此刻心情很好，笑着道，不吃了，我们拿回去给妈妈他们吃吧。也行。杨洋看了眼太阳的方向，之前还在东边方向倾斜的太阳，现在已经在西边倾斜了。他知道时候不早了，赶紧带上妹妹回去。这不，2人还没过河呢，几个哥哥正大声呼唤着2人。哥哥，我在这里呢。4哥先发现他们，连忙跑过来。你们跑哪里去了？让我们好找。4哥气道。原来几个哥哥放学回家后，家里空无一人。之后爷爷奶奶正好回来，一问说杨洋带着妹妹去摘三月炮呢，结果这个点居然还没回来。梁老不放心，就发动几个哥哥去找他们。这大中午的，太阳火辣辣的，2个孩子肯定不知道热，到时候累晕在外头可就不好了。于是就有了3个哥哥找他们的一幕。面对4哥的着急，杨洋则是激动道，4哥，我们去摘三月炮，你看。顺着弟弟说的方向，4哥看到了一篮子加大半桶的三月炮，他也惊呆了，怎么那么多？对，好多呀，是盼盼发现的。杨洋说道。4哥听到这话，朝盼盼看了眼，似乎有些意外。不过不等他发呆，那头2哥和3哥的呼喊响起，4哥连忙回了话，然后另外2个哥哥也过来了。看着弟弟两边都是三月炮，大的2个哥哥也意外了。3哥急忙问道，你们这哪摘那么多三月炮？是盼盼发现的。杨洋还指了位置，就在那，摘了又发现，摘了又发现了。几个哥哥看着他指着的地方，眼底里都有着疑惑。显然他们也奇怪那里怎么有那么多三月炮。不过奇怪归奇怪，2哥看时间不早了，提醒道，走吧，先回家去，爷爷奶奶担心呢。大的2个哥哥一人提了一个，杨洋和4哥则是带着盼盼走在后头。杨洋兴奋地说着他们摘三月炮的，最后在过了桥后想起摘三月炮之前发生的事情，他赶紧把这事给3个哥哥说了。第25章，为妹妹出头。什么？那2宝欺负盼盼了？3哥一听顿时来气。杨洋连忙点头，对啊，他打了盼盼，盼盼都哭了好久。你们看，我脸上这些都是他和大壮打的。几个哥哥向来护短，所以一般村里的孩子都不敢在他们家哥哥都在家的时候欺负，就算真闹矛盾了，都是拉帮结派的一起打。杨洋平时一个人在家，自己被揍倒没啥，因为他会找机会揍回去。但是今天2宝把自家妹妹打了，杨洋气不过，所以告诉了哥哥们。而哥哥们听说这么回事，自然也气得不行。这不，哥哥4个提着三月炮往家里一放，紧接着让盼盼留在家里，4人直接跑了。他们要去教训2宝和大壮，为妹妹出头。哎，干嘛去啊？
陈奶奶刚听到孩子的声音一出来，孩子们正往外跑。奶奶，我们马上回来。不知道是谁喊了声。盼盼站在门口，看了看哥哥离去的背影，又看向屋子里头出来的奶奶，见只有盼盼一个人在跟前。陈奶奶问他：盼盼，你哥哥他们去哪里啊？我不知道，哥哥们没说，只说出门去，让他在家里，不让他跟着。陈奶奶是知道几个小子野得很，这村子这么点大，他们也翻不出什么浪，自然没管。他的注意力很快被地上的三月炮吸引了去。哟，这哪里摘的呀？陈奶奶提起一篮子，惊讶道。随后他又问盼盼：这是你和你哥哥去摘的？之前孙子老五说带着妹妹去摘三月炮，没想到摘那么多。陈奶奶不敢相信，还用手拨了拨篮子里头的情况，想着底下可能不是三月炮，是别的东西，不然不可能有那么多三月炮的。哟，还全部都是呢。老太太说着，又看向另一个水桶里头的三月炮，发现里头全是，没半点杂物。哪儿摘的呀？摘那么多？陈奶奶看着盼盼，好奇问道。我和哥哥在山里摘的。盼盼还给奶奶指了个方向，在那边。老太太顺着他说的方向，自然什么都看不见。不过看孩子们把三月炮往这地上一放就跑了，老太太赶紧把他们拎屋里去。她换了个盆装起来，之后拿出一部分放清水里洗洗。盼盼跟在奶奶身旁，看着她忙，想帮忙，但是老人家没让。陈奶奶知道孙女的心思，笑呵呵地说道：不用你帮忙，奶奶来。她还告诉盼盼，这些外头摘的果子啊，不能就这么吃了，外头尘土大，吃多了对肚子不好，要洗干净，用水泡泡比较好。盼盼点了点头，奶声奶气的应着好。看她那乖巧劲，陈奶奶对这个孙女又是心疼又是疼爱，特别是看孩子脸上的红斑，心里那是一个劲的心疼。她把洗好的三月炮沥干水后放在桌子上，这才示意盼盼吃吧吃吧。盼盼点点头。见奶奶没吃，盼盼又问：奶奶不吃吗？吃，奶奶也吃。说着，陈奶奶拿了2颗塞嘴里去，笑呵呵的。看奶奶吃了，盼盼又问：爷爷不吃吗？你爷爷也吃，不过你爷爷现在忙呢。老太太回来就准备做午饭了，孩子们都要吃午饭。至于陈老爷子，正在将家里围栏用细小的硬竹子加固，然后栽上点豆角、黄瓜什么的，这样整个夏天就有豆角那些吃了。不过这会陈老爷子还在后山砍着那细小的金丝竹，这种竹子竹竿金黄色，所以村子的人把它称之为金丝竹，具体名字并不清楚。金丝竹竹竿坚硬，经年不坏，而且它枝干细小，还特别直，村里人做篱笆用的都是这个竹子。这不，陈奶奶正跟盼盼说爷爷砍竹子去了，就听到老爷子的咳嗽声。你爷爷回来了。他朝盼盼笑道。盼盼见状起身道：我拿给爷爷吃。他用双手抓了2把三月炮，赶紧走出去。陈奶奶任由他去，嘴角噙着笑，说了句是个孝顺的孩子。大概是之前有乐乐在，那孩子调皮骄纵，脾气不好，如今盼盼乖巧听话，这么一对比，陈奶奶觉得还是自家孙女脾气好。果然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可惜他们养了那没良心的孩子那么久，亏待了自家亲孩子。这边盼盼抓了2把三月炮就往外走去，看见爷爷的身影，连忙喊了声爷爷。陈老爷子把一捆竹子从肩膀上摔得上去，听到声音，干咳着笑说道：哟，怎么了？给爷爷吃。盼盼双手朝爷爷伸去，2手掌心上都是红色的三月炮。看着那三月炮，陈老爷子感觉心口一暖。他指着盼盼手里的三月炮：这是给爷爷吃的。给爷爷吃。哎呦，真乖，真孝顺哦。陈老爷子也不辜负他一片孝心，上前接过盼盼一只手的三月炮。至于另一只手的，陈老爷子让他自己拿着，爷爷吃不了那么多，那些你吃。盼盼连忙摇头，盼盼吃好多了，这个爷爷吃。陈老爷子没再劝，笑着把三月炮塞嘴里去，一边嚼一边说：真甜，我乖孙给的东西就是好吃。老人家看着孩子，眼神写着越发的喜欢。盼盼看爷爷吃完了，就把另一只手也给爷爷送去：爷爷，你吃。好好好，爷爷吃。而盼盼这边爷孙俩和谐美好，他那4个哥哥的那边正打得热闹，打得二宝大壮等人嗷嗷哭着。第26章，妈妈给做主。兄弟4个把大壮二宝控制后，杨洋站边上，威胁的语气说道：下次还敢这样，看我不揍死你们。3哥更是威胁道：下次你们谁再欺负我妹妹，就不是这么点教训，知道了吗？知道了，知道了。2人最后选择抱头逃窜，要不是2哥3哥拦着，老4老5是不打算就这么放他们离开的。解了气，兄弟4个这才带着一脸的满意回家去。等他们回家后，爸爸妈妈也从田里回来了。
知道孩子摘了不少3月炮，夫妻俩毫不吝啬地对着自家孩子一顿猛夸，特别是盼盼，可真厉害，居然摘那么多。刘月朝盼盼笑着夸道。杨洋这时候也连忙出来证明盼盼的厉害。我都没看见，是盼盼看见的。他说看见红红的一片，我们就过去了，没想到还真的有，以前都没发现。一旁的爸爸表示，那地方以前本来就有3月炮，不过并不多，你们运气倒是好。可他们哪里知道，这并不是他们运气好，而是盼盼的运气好。中午，因为3月炮的事情，一家人有说有笑的。至于盼盼和杨洋被二宝他们欺负的事情，以及4个哥哥去把人反揍一顿的事情，谁也没说。但是到了孩子们准备去上学的时候，二宝妈和大壮妈就跑来跟陈家大人告状，说几个孩子把他们家的孩子打了。你们看看，我家孩子被你们家的孩子打成怎么样了？二宝妈站在院门口，看着刘月，大骂他不会教育孩子。刘月一听，眉头皱起来，他看向一旁老四，老四撇开头，假装没看见。二宝妈见这模样，更加来气，我告诉你们，别不承认啊！我家二宝都说了，就你那4个孩子打的，你看看这脸，这手，这脚。大壮妈也骂道，我家大壮也是，你们看看，看看，有你们家这么教育孩子的吗？几个人打他们2个，还有没有王法，有没有天理了？今天不给个说法，我们是不会善罢甘休的。刘月看着面前的2个妇女，这是他平时懒得打交道的2个妇女，每次孩子有点小事就闹他跟前。村里孩子打架那是常有的事，一般家庭看孩子打架什么的，只要不是什么大事，也不会多管。大人都说孩子就这样，今天打完明天好，甚至上午打完下午就好回去了，都懒得管。但是二宝妈和大壮妈是臭味相投，每次小孩子闹腾了点，就带着孩子讨说法，可每次都是他们家孩子自己惹事的。所以这回听他们说半天，刘月也没有任何为孩子乱打人的事情生气，因为他知道自家孩子不可能乱打人。在2人说的激烈的时候，刘月打断他们的话，我家的孩子我自己知道皮是皮了点，但是他们向来不会乱打人，这件事情肯定有原因的。我觉得你们应该问问孩子，为什么会被我家孩子打。二宝妈一听就不乐意了，指着刘月喝道，刘月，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家孩子打人还有理了？打人有没有理，要看他的理由，我家孩子是不可能无缘无故打人的，不信你问问你家孩子。刘月冷冷说了句。他看向二宝和大壮，2人的现在的确是有些鼻青脸肿的，估计是被打得不轻，被妈妈拉着，他们正呜呜的哭。他朝老四说道，去把你2个哥哥还有老五叫过来，之前吃饱了饭，几个孩子在屋里头做作业玩耍呢。老四走了后，刘月又问二宝大壮，二宝大壮，你们说说，你林哥他们为什么要打你？林哥指的是老二。陈家前面4个儿子全是用木字旁，老大陈松，老二陈林，老三陈山，老四陈章，松林山张加一个杨洋。不过家里人大部分都是按照排行称呼。二宝张了张嘴，却最终没解释。二宝妈气道，你问他们干什么？我都问了，就是你几个孩子一直看我们家孩子不顺眼，就把人打了，现在你们看怎么解决吧。二宝妈回家后就看自家孩子躲角落鼻青脸肿的，这不一问说是陈家那兄弟4个打的，至于打他的原因，说是他和陈家老五闹了2句，他就带几个哥哥来打人了。二宝妈可不允许自家孩子被人随便欺负，所以带着孩子就过来了。大壮妈也是同样的原因，可他们哪里知道这2个孩子没说实话。当然就算是实话，2个妈妈也不允许自家孩子让别人家孩子打成这样。这不刘月4个儿子出来之后，他就问了4个孩子，这是怎么回事。杨洋连忙把今天发生的事情给妈妈说了，包括他们打盼盼的事情。他们打盼盼把他打哭了，我气不过才让2哥他们一起去教训他们。刘月一听原来是这样，他脸上露出欣慰，这才是他儿子，这妹妹被欺负了，理应欺负回来。你这什么表情？看他一脸欣慰的样子，二宝妈气不打一处来。你儿子现在是打了我儿子，你们这算怎么回事？怎么你闺女丑还不许说了？就不许说，因为我家盼盼本来就不丑。再说了，你儿子跟我家杨洋打就算了，这打我闺女又还有理了？就许他打我闺女，不许我儿子打他了。那是他自己冲上去让打了，关我家二宝什么事？二宝妈气得冒烟，歪理歪理，全是歪理。刘月可不管这2个妈气得快冒烟，而是赶紧问跟着哥哥们出来的盼盼，盼盼他们打你了是不？盼盼上前，在看到二宝的时候，下意识往哥哥们身后躲藏。3哥见了连忙安慰，盼盼别怕，告诉妈妈他们有没有打你，妈妈会给你做主的，别怕。第27章护犊子的妈妈。大概是有那么多人在撑腰的时候，
盼盼走到妈妈跟前，也没那么害怕。他说了前因后果。至于前因，就是对方骂他丑，小哥哥气不过和他们打起来，自己拉架被打了。打你哪里了？一听孩子被打，刘月着急问道。盼盼本来不想说的，但是他发现如果他不说的话，哥哥打人的事站不住脚。他也是现在才知道，哥哥们在回来后一群人出去，原来是为他出气去了。盼盼虽然小，可在何家那几年都是看人脸色吃饭生活，所以自然能感受得到每个人的心思。他指了自己肩膀手臂的位置，这里。刘月连忙扒开了看，只见小家伙的肩膀上除了一些伤疤之外，还有一大块淤青。刘月气得将盼盼抱了起来，直接朝二宝妈大壮妈走去，看看你们的儿子干的好事。他突然发那么大火，直接把二宝妈大壮妈吓得不轻。刘月平时本来就不好对付，脾气大，嘴皮子厉害，跟别人吵架大部分不会输。盼盼本就弱小，身体脆弱，皮肤又白皙得很，二宝那一拳说打得很重也没有，但是却足够让盼盼手臂青黑一片。看着孩子这样子，面前的两个妈妈也不敢吱声了。虽然自家孩子也被打得挺严重的，可男孩子皮实一些，这小娃娃这么点大，被打得黑子一块，二宝妈爷爷的不敢说话了。你看看这被打成什么样了，用的多大力气了，还让我给你们个说法，现在我倒要你们给我个说法。刘月此刻直接反过来质问对方。两人愣了愣，还是二宝妈先反应过来，说道：那你家老五还带了那么多哥哥欺负我家二宝呢，他也被打得老惨，那是他活该，谁让他嘴巴乱说话，还欺负我闺女。刘月气愤道。二宝妈张了张嘴，想说点什么吧，可最终他一巴掌拍在自家二宝后脑勺上。你这死孩子，嘴巴吃屎了，一天天没事干去说人家干嘛，这被打了吧，人家还理直气壮的，就他们打了金贵，你被打了是活该。二宝妈指桑骂槐，但是她很显然也知道自家儿子先挑事的。大壮妈这回脾气也泄下来了，对着大壮也骂道：你干什么不好，整天就会打架，被打成这样，那不是找死吗？刘月看两人也没糊涂到胡搅蛮缠的地步，见他们怪孩子，也阻止道：行了，孩子之间闹就闹了，大人出什么头？二宝和大壮平时就这德性，你们当妈的不教育好，整天出来闹，你们也好意思给他们出头？他朝隔了两步的老二看了眼，老二、老三、老四、老五上前，四人赶紧上前。刘月这才说道：打人本来就不对，虽然这是你们二宝和大壮闹的，不过这几个孩子打人也不对。老二，他朝老二示意。陈琳知道妈妈的意思，又朝三个弟弟示意了眼神。只见四人突然朝着二宝大壮低下头，大喊一声：对不起，我们错了。刘月满意的点了点头，对二宝妈大壮妈说道：我家几个孩子给你们孩子道歉了，你们孩子也该给我们盼盼一个道歉吧。二宝妈一脸的不乐意，倒是大壮妈想想也不是多大的事，孩子间打闹也是有的，最主要他们还理亏，所以他拽着大壮上前。无奈的大壮对着刘月就是一顿低头道歉：对不起，月婶，我错了，不是对我说，我对我们盼盼说，你们打的是他。大壮没办法，硬着头皮又朝盼盼低头认错：对不起，我错了。大壮道歉完，就剩下二宝了。二宝妈看大壮妈都让孩子道歉了，人刘月那边也道歉了，自己面子有点挂不住，他拽了二宝一下，骂了句：死孩子，一天天不闹腾是不行了。二宝被妈妈推了出来，站在中间的位置，他看看刘月，又看盼盼几个哥哥，最后目光落在盼盼身上。他不想道歉，毕竟他被打得最难受。再说了，他就打了盼盼一下，没多大力气，怎么可能会那么严重呢？画面突然就这么僵持着，二宝不说话，刘月这边也不说话。最后是二宝妈不耐烦喊了声：行了，道什么歉？孩子闹着玩，还让我们道歉？走了，回家去。他一把拽过二宝，直接气呼呼回家去。看着母子俩急匆匆回家，刘月在后头大喊着：二宝妈，今天这事我是看在老奔叔的面子，不跟你们继续计较，要是下次再发生这种事情，别怪我刘月不讲情面。老奔叔是二宝爷爷。那头二宝吓得一激灵，走得更快了。大壮妈见二宝母子回去了，也赶紧拉着大壮回家去。等人走了，屋内没出来的陈忠这才上前。一般村里这些妇人闹事，只要媳妇自己能解决的，陈忠一般不上，这是夫妻俩商量好的。不过在屋子里头，外面发生什么事情，陈忠也听得一清二楚。盼盼的伤我看看。陈忠上前紧张地看向盼盼。外人走了，这回盼盼倒是有些不好意思。他看着爸爸，小声地说道：爸爸，我没事。还没事呢，这么大块的淤青。刘月说着，把孩子往屋里抱，说要仔细检查孩子身上的伤。盼盼这会想拒绝，却也没理由拒绝了。看着孩子满身的伤痕和一些淤青，刘月是气得不轻。不过从杨洋那里
听了和二宝打架的情况，知道二宝就打了盼盼一下，而盼盼自己也说了，二宝真就打了他一下，还不是故意的。至于盼盼身上的其他伤，是从何家带过来的。刘月这会不气二宝他们，更气何家人了。妈妈，我没事，盼盼说道。刘月才不信孩子没事，问道：别说没事了，跟妈妈说说，这都是怎么弄的？妈妈想知道以前盼盼是怎么过的。盼盼张了张嘴，本不想说的，可看着妈妈那心疼的眼神，他最终点了点头，打算跟妈妈说了。第28章，这余夏真的喜欢你。安静的屋子里，孩子软糯的声音说着身上淤青伤口是怎么来的。盼盼指着身上的部位，一点一点地告诉妈妈。刘月听着他声音里对伤口平静的描述，心里如刀割一般。孩子语气轻描淡写，似乎早就成了一种习惯。而说完后，盼盼还表示是盼盼不好，不够听话。不等孩子说完，刘月心疼地把孩子拥入怀里。不是的，不是的，盼盼很听话，是何家的人太坏，以后再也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了。我们盼盼那么好，哪里不好了？孩子乖巧听话，才几岁的年纪就已经帮着家里干活，这样好的孩子，不管在哪里，都该是受到大人们的宠爱的。陈忠就在不远处站着，听着孩子说的话，难受不比妻子来的少。就连两个老人听了，都忍不住叹气，心疼着自家亲孙女。知道盼盼被何家这么打过后，下午带着盼盼去田里的时候，刘月什么都不让他干了，就连杨洋也跟着妹妹一起享受不干活的喜悦。刘月吩咐儿子：杨洋，你就带着盼盼玩，什么都不用你们干了，玩去吧。好。虽然几个儿子都听话孝顺，但是毕竟都还是孩子，有爱玩的心性。听妈妈说不用帮忙干活，杨洋比什么都开心，带盼盼的时候比之前还要起劲。盼盼，走，咱们继续去摘3月炮。上午摘那么多，可把杨洋激动的，觉得还能继续摘那么多。盼盼也喜欢去山里玩，这种感觉跟以前的何家不一样。以前在镇上，因为相貌丑，他一般都是在家，然后就是干活，帮助爸爸妈妈。可现在不一样，他能跑出去，能跑好远，还有哥哥陪着自己。刘月看两人跑得飞快，在身后大喊着注意着点，蛇鼠多，杨洋你给我看好你妹妹，她要再弄伤了，我扒了你的皮。听到妈妈这话，杨洋吓得一抖，只能大声回一句知道了。杨洋想，只要不出意外，他是不可能让妹妹受伤的，就算真受伤，严重的那个也是自己。想到这，他又停下脚步，等盼盼到了跟前的时候，搂住他的脖子，保证道：放心吧，我不会让你受伤的。盼盼没和人这么亲密的搂抱住，被哥哥这么一搂，有些受宠若惊。等好一会，他才反应过来，跟哥哥说道：我也会保护自己的。他们这次去的地方不再是早上河对面的山上，而是杨洋之前想去的地方。现在农历3、4月份，山里其实野果子并不多，就3月炮，还有一种大家叫蛇炮的东西。这蛇炮学名叫树莓，大概是因为生长的地方都是比较阴暗，这样茂密的草丛容易有蛇经过，加上树干上有白色的泡泡，老一辈说那是蛇吐的泡泡，就取名叫蛇炮。另外还有一种摊在地上蔓延的植物，也叫蛇炮，那种果子没味道。除此之外，还有一种野草莓，不过不在这个季节。直立的蛇炮树口感跟3月炮差不多，3月炮口感更浓郁更甜，而蛇炮虽然甜，但更香。而且3月炮的每一个小红炮里头都有一粒比较粗的种子，蛇炮则更细腻。杨洋告诉盼盼，这附近有很多蛇炮呢，蛇炮跟3月炮一样好吃的。两人顺着高大的荔枝树一路往前走，很快还真让他们发现一小片的蛇炮。为避免有蛇，杨洋还很聪明的拿了棍子四处敲了敲。他一边敲一边告诉妹妹，这样的话蛇就会跑掉，就不怕被咬了。盼盼看了蛇炮树丛一眼，说了句没有蛇。什么？杨洋没听清楚。盼盼又四下扫了眼，哥哥，这里没有蛇。杨洋以为自己敲完树丛后盼盼得出的结论，他笑道，是没有蛇，赶紧摘吧，小心刺哦。蛇炮要比3月炮好摘，大概是因为蛇炮只要手一摘就能脱落，而3月炮的果实和地连得很紧，容易被地上的小刺扎到。因为蛇炮面积不大，两人摘了一小会就没了。好了，没了，咱们走。杨洋领着妹妹往下一个根据地，这些地方离得远，要比近的地方要多一丢丢果子。两人去了几处地方，摘下来的蛇炮和3月炮却没有早上那么多。两人再这么一吃，剩下就不多了。不过杨洋很开心，至少肚子不饿了。吃过了3月炮，杨洋又领着盼盼往西边去。你不是能抓鱼吗？走，咱们去里头抓鱼，我倒要看看你这次能抓多少鱼。杨洋带了水桶，还有一个小烧鸡，那是陈老爷子制来装瓜子的。溪水很浅，但是却能看到不停有鱼在游来游去。走，下去呗。
杨洋邀请着盼盼，盼盼点点头，顺着岸边的位置，在哥哥的帮助下滑进水里。溪水清凉，盼盼打了个激灵。随后，杨洋把烧鸡递给盼盼，盼盼，你来，跟之前那样抓鱼。盼盼连忙点头，然后就拿着烧鸡朝溪水两边推去。杨洋蹲在岸边上，看着盼盼手在朝水草处去的时候，一条条小鱼开始朝烧鸡处游来。本就见识少的杨洋，随着小鱼小虾往烧鸡越游越多，那眼睛瞪大，一脸的不可思议。盼盼看着鱼虾游进去后，烧鸡轻轻一提，里头是不停蹦跳的鱼虾。快快快！杨洋反应过来，急忙喊道。他把水桶往妹妹跟前拿去，让她把烧鸡的鱼虾倒进水桶去。一下，两下，三下，桶里渐渐多了不少鱼虾。害怕鱼虾蹦跶出来，杨洋还在桶面上用杂草盖住。盼盼在抓鱼，杨洋则是一直偷偷看水桶里头的鱼虾。和早上比，这次水桶里更多的是虾，小鱼要少一些。他开心的张大嘴巴，不得不承认着，盼盼，这鱼虾真的喜欢你，都朝你来呢。盼盼被夸，冲哥哥笑了笑，仿佛打了鸡血一般，继续捞。一条长长的溪水，盼盼捞完这边捞那边，一群又一群的山间野虾往他手上的烧鸡而来，然后被心甘情愿的捕捞上岸。盼盼这一番操作下来，水桶已经装了大半。杨洋激动的把盼盼叫上岸，可以了，可以了，有好多好多。盼盼还想继续捞的，但是听哥哥这么说，想想还是上了岸。第29章，发现一窝鸡蛋。看着水桶里头的鱼虾全是自己捕捞上岸的，盼盼内心是控制不住的激动。他看向哥哥，杨洋连忙朝他夸赞道：盼盼，你可真厉害。毕竟是小孩子，被哥哥夸奖了，盼盼自然开心的咧着嘴傻笑。杨洋说道：咱们今天就抓这么多吧，时候不早了，咱们先回去，好不好？盼盼连连点头，听哥哥。盼盼这一次捕捞那么多鱼虾，算是完全把这个哥哥给折服了。回家的一路上，杨洋都不吝的夸赞盼盼厉害。面对哥哥的夸赞，盼盼也很受用，他喜欢被人夸的感觉。以前在何家，没有人会夸他，就算他做了什么好的事情，最多说一句这是你应该的。可现在却不一样了，不管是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就连哥哥们都会夸他厉害，夸他能干，从不会说半句他的不好。他知道自己明明有很多不好的，但是他们都不说，甚至觉得那是可以忽略的问题。谢谢哥哥。走到一半的时候，盼盼突然向杨洋说道。杨洋反倒让他的话说愣住。他站定，你谢我干什么？盼盼也跟随着哥哥站定，眼神带着疑惑的说了句：谢谢哥哥，哥哥带我玩。嗨，这有什么好谢的？盼盼低着头，一边往前走，一边说道：以前都没人跟盼盼玩的，他们说盼盼很丑，而且盼盼在就会有坏事情发生。小家伙语气越说越弱。杨洋提着水桶愣了一下，他看着盼盼的背影，过了好几秒才匆匆跟上。谁说你在就会有坏事情发生？他将手上的水桶提高，示意给盼盼看，你看，因为你，咱们抓那么多鱼虾呢，还有早上呢，还有3月炮呢，我平时一个人的时候可没那么厉害。盼盼看着哥哥，他正继续说道：再说了，你是我妹妹，我带着你是应该的，你做得好，我就该夸你的呀。这有什么？杨洋觉得盼盼小题大做了，盼盼却觉得哥哥太好了，他要对哥哥好。杨洋一边提着水桶，一边拿了支芦苇杆，敲着路边的草。正当他们缓慢往家里去的时候，盼盼突然停了下来。他一停，杨洋也被堵住了往前的路。怎么了？杨洋问。盼盼指着不远处的草丛，哥哥，那里有东西。杨洋顺着他指着的方向看去，那边是一片竹子，边上则是长高的各种野草。杨洋歪着脑袋，什么东西？盼盼摇摇头，不知道，在动。杨洋皱着眉头，认真看了半天，那地方安静得很。没有东西啊。你看到什么了呀？有，在里头呢。杨洋不信邪的又看了一遍，那堆草丛郁郁葱葱，完全看不见里头。杨洋忍不住问盼盼：你能看得见里头？盼盼点点头。杨洋可不信他这瞎话，他想着可能盼盼刚才注意到那草丛的位置有东西，所以才这么说的。他咽了咽口水，要不我去看看吧。他放下水桶，又从边上抽了根棍子，然后小心上前。身后的盼盼连忙拉住他的手：哥哥，我也去。别看这村子大大小小的山林杨洋都去过，但他现在也害怕呢。盼盼想跟着，他自然毫不犹豫答应。行，一起。这草有点多，还挺高的。杨洋一边拨开一条路方便两人行走。盼盼小心翼翼地跟在哥哥后头，一手拽着哥哥身后的衣摆，小脸很是紧张。就在他们快要靠近的时候，突然前面的草丛一阵嘈杂，扑棱扑棱的，有什么东西在草丛快速钻过。两孩子听到突然传来声音，吓得跳了起来，尖叫着啊！
盼盼直接是被前面的哥哥吓得一起尖叫的，因为他还在认真走路，都没看前面是什么情况。杨洋一边尖叫一边拉着妹妹后退，而对面草丛正好噗噗噗的声音传来，然后从草丛一下子飞起了一只大鸟，顿时消失不见了。等他看清楚那发出声音东西，才知道原来是一只野鸡。是野鸡！杨洋喊道，看着野鸡扑棱着它的大翅膀消失在竹林里。两人停了下来，杨洋大喊着，原来是野鸡，盼盼你别怕。盼盼吓白的脸看着哥哥，野鸡？显然盼盼也没见过野鸡。杨洋点了点头，是野鸡，家里抓过野鸡。野鸡不同于家里的家鸡，野鸡能飞，跟鸟差不多性质，尾巴长长的羽毛，飞起来的时候还特别好看。不过野鸡的飞行能力还是不如小鸟的。杨洋记得之前有一次爸爸和爷爷就是从山里带回来2只野鸡，山里头他也见过几次。盼盼倒是第一次见，他说道，野鸡好好看。可不是，那羽毛比家里的公鸡的羽毛还要好看呢。既然是野鸡，杨洋也就不害怕了。在山里头，他唯一怕的就是遇到野猪和毒蛇。野猪很大，攻击力很强，而毒蛇细小，悄无声息可能就溜到跟前。他站起身子，挺直腰板，拍着身上的尘土，说道，没事，是野鸡，不用怕，我们去看看里头。好。杨洋一路用棍子打着草进入草丛，很快兄妹俩在草丛处居然发现了一窝野鸡蛋。哇，野鸡蛋！杨洋惊呼，他庆幸自己刚才的棍子没打到野鸡蛋。小家伙可兴奋了，赶紧招手让盼盼靠近些。来，盼盼，好多野鸡蛋呢，咱们都捡回去。野鸡蛋有点多，虽然不如家里鸡蛋大，但是却有10多20个。杨洋见两人4只手也拿不完，干脆把衣服脱了下来，然后将鸡蛋都往里头放。哇，好多好多！杨洋一边让盼盼给他将鸡蛋放在手里的衣服上，一边清算着，1个、2个、3个，他算到了18个，才停了下来。18个！盼盼对哥哥说道。对，18个。此刻杨洋的嘴巴都快咧到后脑勺了。18只鸡蛋，嘿嘿，咱们有鸡蛋吃了。杨洋止不住的兴奋，赶紧带着鸡蛋往正路走去，一边走一边说着马上有鸡蛋吃的话。平常家里的鸡蛋很少会吃的，因为鸡蛋金贵，只有生病或者过节才能吃得上，不然平时的鸡蛋都是给卖掉的。所以这从野外捡来白得的鸡蛋显得是那么难得。他把鸡蛋拿出来后，直接往放3月泡蛇泡的篮子放去。等整齐放好，杨洋开开心心地带着妹妹一路哼歌回家去。盼盼被哥哥的歌声感染了，也学着哥哥哼着不着调的曲儿。第30章，回家煮鸡蛋吃。杨洋并没有带妹妹直接回家，而是带到了爸妈干活的山脚下，然后朝着爹妈招手，示意他们看兄妹俩的劳动成果。隔着有点远，杨洋喊的话上面的人听不清。刘月闻声朝身旁的丈夫看去，杨洋喊啥呢？要不是能看见盼盼完好站在杨洋旁边，刘月铁定得紧张孩子了。你要不去看看？陈忠虽然也听不清孩子喊的声音，但是从语气听出来似乎很开心。他朝媳妇说道，正好你也可以回去，这地里不用那么多人了。刘月也不放心孩子，又看这块花生地要忙完了，点点头，收拾好下山去。一边走他还一边嘀咕着，这2个孩子晒一天了也不累。到了山脚下，当看到2个孩子兴奋地朝妈妈喊着，刘月也被他们感染了。他笑问道，干什么呢？这么开心啊？妈妈，你看你看。杨洋放下水桶和篮子，这2东西大部分时间都是他提着，偶尔盼盼会帮忙提那篮筐。刘月一眼就看到了那篮子的鸡蛋，哟，哪儿捡的蛋？妈妈，是盼盼。杨洋朝盼盼指去，直接把所有功劳归在盼盼身上。刘月愣了下，笑着问道，怎么回事啊？跟妈妈说说。盼盼想给妈妈解释，可他还没来得及开口，一旁的杨洋哥哥连忙说了回来发生的事情。是盼盼先发现的，我就跟盼盼去看，然后有一只野鸡飞出来，我们就看到这些鸡蛋了。妈，咱们今晚有鸡蛋吃呢。刘月没想到孩子们出去一趟，又是抓鱼捞虾，又是捡鸡蛋，而且最让他没想到的是，杨洋居然是把全部功劳都归在妹妹身上。盼盼也给妈妈解释了，是哥哥发现的。刘月笑道，不管你们谁发现的，这鸡蛋算是让你们捡着了，可真厉害啊。虽然山里花草树木多，甚至飞禽走兽也不少，但是在这个缺乏物资的年代，山里也是村民们生活来源之一，好东西早就被人捡了，哪那么好发现这发现那的。走，妈妈带你们回家煮鸡蛋吃去。好！杨洋高兴大喊。盼盼见哥哥喊了，自己也喊了声好。回去的时候，篮子和水桶都由刘月提着，2个孩子跟在身旁叽叽喳喳说着一路的奇遇。杨洋10句话有8句话是夸赞妹妹的，
说他抓鱼厉害，鱼虾都喜欢他，他能一下子就抓好多鱼。刘月认真听着，时不时还会回2句：“妈，盼盼那么厉害，以后都让盼盼抓鱼去，都不用鱼钩了。”杨洋异想天开地说道。刘月一听，笑道：“你还真打算让你妹妹天天水里泡呢？这次运气好，哪能天天运气好？”杨洋想想也觉得是，不过他还是很高兴，今天外面又摘又捡了那么多东西。到家后，刘月没马上把野鸡蛋给蒸了，而是点了盏煤油灯。妈妈，这是干什么啊？杨洋急得口水都快流下来了，却看妈妈不紧不慢的。刘月嫌弃道：“急什么呢？你们外头捡回来的鸡蛋，不得检查一下？万一都孵成小鸡了，怎么吃？”杨洋这才连连点头，也是哦。农村母鸡孵小鸡是需要用灯光照了，选出受精成功的鸡蛋，才能孵出小鸡。而也可以用同样的办法，检查里头是已经在孵卵阶段，还是只是生产阶段。刘月一边用煤油灯照着看，一边告诉2个孩子怎么看鸡蛋。幸运的是，这些野鸡蛋应该都是下蛋阶段的，还没有孵化成小鸡，蛋里头有一个圆圆的阴影，那是鸡蛋受精后的结果。妈妈，怎么样了？杨洋看不明白，小心地询问妈妈。可以吃。刘月检查了2个，应道。不过为了保险起见，他还是把所有鸡蛋都检查了。而这18只鸡蛋里头有3只是没有黑点的，说明是没受精成功，但是并不妨碍他们煮了吃。等全部检查完，刘月才起身说道：“都可以吃。”他用脚轻轻踢了杨洋的屁股，催促道：“去烧火去。”杨洋知道马上有吃的了，连忙积极应道：“好，我这就去。”进厨房的时候，杨洋还顺便翻了个跟斗，以显示他的开心。刘月一脸无奈，倒是盼盼崇拜的眼神看着哥哥的离去。第31章，你们今天有口福。锅炉的火正烧得旺，杨洋时不时抬头看着锅的方向，他的身旁坐着盼盼，正盯着小哥哥烧火。杨洋听着锅里头的水咕咕的翻滚着，起身朝外头的妈妈喊了声：“妈，应该好了吧？”他烧了好一会了。刘月拿着扫地用的簸箕走了进来，手里还拿着一个用木片做的耙子。催什么呢？那么饿吗？刘月嫌弃道。他把簸箕和耙子往大锅处放，那是给大锅底部爬灰用的。他上前打开锅盖看了眼，应该熟了吧。说着，他拿来一个大勺，将里头的鸡蛋都捞起来。杨洋激动的赶紧去找篮子盛鸡蛋，那一脸兴奋劲儿让刘月又气又笑。不过他把鸡蛋捞起来，并没有让孩子马上吃，而是催他去把屋角我刚放的番薯拿去洗了，等会直接放锅里来。好，有吃的等着自己，杨洋干活那叫一个积极。盼盼看着哥哥忙上忙下的，站妈妈跟前，抬头看着妈妈。刘月朝他看了眼，笑道：“怎么，你也要帮忙啊？”盼盼连忙点头。刘月笑道：“你负责吃就行了，等会你哥他们就回来了。”正说着话，外头孩子叽叽喳喳的说着话。看，你哥他们回来了。几个孩子奔跑着进屋。妈，煮什么好吃的呢？看妈妈在厨房，老三跑跳着进屋。当看到灶台上篮子装的蛋，老三激动道：“喂，有鸡蛋吃吗？”“对，有鸡蛋吃。”刘月朝盼盼示意：“你们今天有口福，咱们盼盼去山里捡了10几个野鸡蛋呢。”哇！三哥哥赶紧往盼盼看去，高兴道：“盼盼这么厉害啊！”“可不是嘛！”老二老四听了，这口水也忍不住流出来。这边杨洋洗好番薯，赶紧进屋：“妈，洗好了。”“行。”刘月把鸡蛋拿到堂屋，把盼盼叫了出来。18个鸡蛋，6个孩子，刘月给他们一人2个给分了下去。盼盼功劳最大，这2只最大的给我们盼盼。刘月高兴道。其余的4个哥哥也纷纷得了2只鸡蛋。至于你们大哥回来了再给。分好了鸡蛋，刘月便把孩子轰出去。行了，好好吃了，再做作业，还有干活。盼盼看着手上的2只鸡蛋，再看妈妈没给自己拿一颗，思考再三，小短腿最终朝厨房走去。妈妈在厨房烧火。妈妈，盼盼将其中1只鸡蛋递给妈妈。刘月愣了下，反应过来连忙拒绝道：“不用，这鸡蛋我们盼盼吃，还有呢，妈妈等会自己会吃。”18个鸡蛋，孩子们享用了12个，还有6个，2老1人2个，剩下的刘月和丈夫还能各吃1个。盼盼看着妈妈，手还是伸着的姿势，她脸上的表情似乎在思考妈妈说的话是真还是假的。刘月最后被盼盼看得没有办法，自己去拿了1颗鸡蛋，当着盼盼的面剥开吃掉。他还给盼盼的鸡蛋剥了壳，示意他赶紧吃了。盼盼点点头，这才安心的把鸡蛋吃了。等大哥回来的时候，兄妹5个早已经吃完了，正井然有序的干活着。盼盼看哥哥们忙碌，自己也上前帮忙，看他们打水，就在边上挪水桶，要么就帮忙拿柴禾进屋。这些小工作，哥哥们一开始是拒绝他的，
不过见他坚持，也没再拒绝。大哥回来后，弟弟们赶紧把中午大壮和二宝打妹妹当初事情给大哥说了。大哥一边听着，眉头蹙紧，问老二：“你们打回来了没有？”“当然打了。”老三先应道，还表演了一番他们是怎么胖揍二宝和大壮的。至于后来大壮妈和二宝妈带人找上门的事情，他们也一并说了。刘月听到声音，拿着鸡蛋出来：“行了，这事过去了，你们谁也别提了呀。”几个孩子这才停了声音。刘月提醒他们：“你们现在开始不许再记着这个事了，这事情算过去了。但是如果下次谁要敢欺负盼盼，记得回来告诉我。当然，合理的打回去也是可以的。”刘月从不觉得孩子被欺负了就只是该让大人出头，相反，孩子们自己能解决的事情，最好还是不要让大人出面的好，除非对方有大人插手。他教育孩子就是这样，不能欺负别人，但是也绝对不能忍气吞声。自家男人就说过，小的时候家里就他一个孩子，没少被其他孩子或者其他村的孩子欺负，就欺负他没兄弟。所以当到了他们孩子这一代，刘月教育就是不惹事不怕事，反正儿子多，谁敢来欺负也看能不能欺负的了。刘月把鸡蛋给儿子放下，叮嘱他：“你可不许再去了。”老大连忙点头：“我知道，我又不是那种莽夫，最好不是。”等妈妈走了，陈松一边包着鸡蛋，一边朝弟弟几个看去，问道：“你们都吃了吗？”他指的是鸡蛋。老四连忙点头：“吃了，吃了，我们都吃了2个。”老五和他朝盼盼的方向看了眼，抿了抿唇，和妹妹一起去山里捡的18个鸡蛋呢。大哥点点头，包了一个自己吃了。等包第2个的时候，他突然朝盼盼看过去：“盼盼，过来。”陈松对妹妹招了招手，盼盼不解，不过还是上前2步。只见哥哥把手上第2个剥开的鸡蛋递给他：“来，给你吃。”盼盼没接，小脸写着认真：“哥哥，我吃过了。”“没事，再吃一个，你吃2个不够，今天不是受伤了吗？”“得不不。”陈松可不管妹妹不答应，还是直接往他嘴巴递来，说道：“张嘴，哥哥喂你。”大概是哥哥的声音太有威胁力，盼盼看着他，最终还是张开嘴。陈松把鸡蛋分成2半，等盼盼吃完一半再给另一半。妹妹吃完，这才满意的去干活去。第32章，爸妈带盼盼上街赶集。夜里，因为盼盼下午抓了很多小鱼小虾，刘月给炒了一大盘。鱼虾用热油烹炒，再加入葱姜蒜还有酱油等，等起锅的时候，香得恨不得把拿食物的手指都吮掉。而这顿饭，全家人都在夸盼盼厉害，倒是把盼盼夸得更不好意思了。洗完澡，吃完饭，孩子们看看书，在院子捉会迷藏，刘月就让他们回房间睡觉。整个夜里都安静的，只有窗外虫子在叫。刘月躺在床上，跟丈夫商量道：“明天赶集，我打算带盼盼去买点做衣服的布料，你看怎么样？再带孩子买点好吃的。”陈忠点点头：“好，正好几个孩子明天不上课，你骑着自行车去就行了。”医院和那护士赔偿的钱，何家给了他们一半，虽然挽回不了他们这将近4年时间的损失，但是这钱既然赔偿了，他们也不会不要。孩子现在身体瘦弱得很，是该多补补。想想当初乐乐跟着他们家，就算吃不好，也长得是白白胖胖的呢。陈忠想着这4年对乐乐的点点滴滴，又是难受又是无奈。他说道：“要不我明天跟着你去吧，买了东西去找我姑爷爷给盼盼看看。”陈忠说的姑爷爷指的是他爷爷早年收养的逃难妹妹的丈夫，这边按辈分叫姑爷爷。老人家今年80了，身体还算硬朗，早年跟着游方的老人学了点看病的本领，也帮助过不少人。不过近些年来政策的变化，容易出事，老爷子也不敢随便给人看病了，最多是自家亲戚找过来，就当帮忙给看看，也不收费。亲戚上门买点吃喝，以孝敬老人的由头给点钱就是了。那得1天时间了。刘月说道。陈忠的姑爷爷住的地方比较远，在另一个镇上，骑自行车去，路上时间可得花不少，而也只有自行车能到，那些公交大巴车什么的，只有去市里城里才有。随后刘月又嘀咕道：“不过也没事，就耽误1天，孩子的身体要紧。”第2天一大早，刘月交代了老大事情之后，就带着盼盼离开。杨洋本还想跟着爸妈过来的，但自行车上坐上爸妈和盼盼已经坐不下了，最后他只能握着妹妹的手，告诉她：“盼盼，有好吃的，你得给哥哥带回来。”盼盼连忙点头说好。夫妻俩先是去供销社买了些东西，然后去镇上挑选了一些布料，才朝着姑爷爷家的方向去。当年陈忠爷爷的妹妹经人介绍嫁到了邻村不远的地方，但是后来举家搬迁，就去了另一个地方了。这些年两家联系虽然不多，但是也算是有走动的。因为比较远，路上至少要走将近3个小时的时间。不过幸好路还算好走，自行车骑得轻松一些。盼盼看着自行车是越走越远，心情从一开始的开心到后面的紧张。他问着爸爸妈妈：“
我们这是要去哪里？小家伙小脸煞白煞白的，这大概是让他想到了前2天被何家夫妻送到村子的事情。刘烨感觉到他的害怕，赶紧给孩子解释：盼盼别怕，咱们现在去你爸爸姑奶奶家，比较远，你别怕。听着妈妈安慰的话，盼盼小脸才稍微好些。不过他还是忍不住对爸爸妈妈说道：你们不要丢下我。他的声音很小，带着满满的恐惧。显然他以前经常被丢下，甚至在前2天遇到了人生最大的转折点。刘烨搂着他，抚摸着他的后背：别怕，爸爸妈妈怎么会丢下你呢？你放心吧，爸爸妈妈带你去走亲戚而已。在刘烨的一声声温柔安慰下，盼盼才算放轻松下来。因为路长比较远，陈忠骑着自行车也是一路走走停停。走到一半的时候，太阳越发的猛烈了。刘烨看丈夫出了那么大的汗，连忙劝说道：先歇会吧，又不着急，今天有的是时间。刘烨还说：咱们慢点，正好可以错开饭点。现在每家人生活都不容易，这要是饭点到人家家里，人家家里饭菜不多，准备也不是，不准备也不是。他们在镇上的时候已经买了包子和馒头，包子贵，要1毛钱一个，馒头倒便宜，论斤称现在2毛，比之前买的时候便宜1分钱。刘烨买了4个肉包子，夫妻俩一人吃1个，给盼盼买了2个。盼盼饿了吧？刘烨找了块石头坐下，将藤条编织的袋子打开，将里头的肉包子拿出来。盼盼倒是实诚的点了点头。来，盼盼，你吃这个。他递给盼盼一个肉包子，这肉包子可比鸡蛋还要贵吃呢。不过给孩子买，他倒不心疼。要不是现在是去亲戚家，拿太多东西不像样，他还准备家里孩子带点的。盼盼接过，按照妈妈说的，坐边上石头慢慢啃。一旁坐着爸爸妈妈，2人聊着天，说着闲话。盼盼答不上他们聊天的内容，干脆安静的吃着包子。正当他吃得起劲的时候，阳光的折射下，他感觉到眼睛被什么刺了一下。一开始盼盼还以为自己眼睛出现幻觉了呢，不过大概是太阳太猛烈了，这晃了2下，都被奇怪的东西刺到眼睛。他咬着包子，忍不住站了起来，朝着刺他眼的那个奇怪东西走去。刘烨正和丈夫说得起劲，转身却看盼盼正朝着道路对面的方向走去。他呆呆地咬着包子，走得缓慢。盼盼，刘烨赶紧上前。在他赶过去的时候，盼盼突然蹲了下来，从一株草丛处拿出一个东西。第33章，捡金戒指了。这是什么？刘烨刚问完，盼盼直接把东西递到他跟前。妈妈，你看。当看到盼盼手上拿的那个金黄黄的东西，刘烨一下子惊呆了。哟，这是金戒指。他连忙接过盼盼递来的一个戒指状的金色物体。陈忠也正好上前，看到妻子手里拿着的东西，问道：这该不会是金戒指吧？刘烨连忙说：这怎么可能啊？这路上怎么有金戒指掉落呢？要知道金戒指可不是什么便宜东西，这么贵重的东西怎么会在这种地方出现？可嘴上说着不相信，刘烨却连忙拿着金戒指往嘴巴里塞去，也不管脏不脏，他要咬上一口。金戒指这东西，刘烨从小到大都没见过，家里穷得响叮当。但是他们村里以前有一户地主，他们家可不少这些小玩意，听说这金很软，用牙齿咬上一口就能出印子，只要能出印子的，那就证明是黄金。刘烨以前也没咬过，现在见了直接上去就是一口，也不等一旁的丈夫阻止。陈忠说道：哎，脏呢，这就咬上了。刘烨止不住的兴奋，咬完后连忙拿在面前仔细看，只见戒指环上还真有印子。阿忠，你看你看，有印儿，有印儿，是金子，是金子。刘烨激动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陈忠此时也是十分的激动，因为他们很清楚，如果这真是金子的话，少说也好多钱呢。不过他还是尽量的稳住自己的激动，说了句：别太兴奋，现在真假咱们还是不是很清楚，这咬一下未必就是真金子呢，别高兴太早。刘烨一听就不乐意了，轻轻推了他一下，说道：你说什么呢？我说它是金子就是金子。刘烨说着连忙朝盼盼看去，我们盼盼也太厉害了，怎么出个门居然还能捡金子？要不是怕把金戒指咬坏了，刘烨还想再咬一口。不过兴奋归兴奋，刘烨自己其实也不敢保证这就是真金子。他说道：县里有铺子，能检查真金还是假金，咱们回去的时候顺道去县里一趟呗。不过在他心里，他认定这就是金子了。陈忠一想也答应道：行，回得早的话，咱们到时候就去县里看看，要真是金子，那咱们也算是大赚了。现在国际上的金子是按照1盎司1盎司计算的，1盎司等于大概31.2克，而1盎司就是大几百美元了，再折合人民币是翻不少呢。也就是说1克的话至少5、6、17、80的呢。而一只金戒指虽然不重，却也有好几克的，特别是盼盼现在捡的这个又厚又重。
刘月赶紧把这金戒指擦干净，然后装好口袋，一次次确定不会掉，才带着东西抱上盼盼上车子。接下来的一路上，刘月都是在说金戒指的事情，说金戒指的价格，说有钱后家里能添多点粮食什么的。6个孩子，4个人干活，就那生产队给的田地，家里到了这青黄不接的时间也还是挺难的。刘月一直想让孩子们吃好点，可却没那大本事，平时最多就是去山里摘点什么城里磨的东西带到镇上去卖。而陈家父子俩则是编箩筐这些拿到镇上卖，这些东西都不值钱，毕竟你能编，别人也能。要这真的是金戒指，咱们就当掉去换钱，你说怎么样？刘月激动道。好。不等爸爸回答，坐在妈妈前头的盼盼直接答应着。刘月听了先是一愣，随后朝丈夫哈哈笑道，我都差点忘了，这事不问你，要问我们盼盼，是我们盼盼捡的。盼盼继续点头，妈妈，换钱，金戒指换钱，是真的金子。他说的很笃定，表现的一脸这就是真金一样。刘月也被孩子这表情给说愣住了，他问道，我们盼盼也觉得这是真金子。盼盼继续点头，因为这其实已经不是盼盼第一次捡金子了。他告诉妈妈，他以前就捡过金子，有时候是自己捡的，有时候是跟着姐姐的时候然后捡到的。何家爸妈每次在他发现金子的时候都对他特别好，会给他买好吃的，让他下次见到这些好东西一定不要告诉别人，要偷偷拿回家。盼盼也听他们的了，每次都拿回家，因为每次只要拿回家，爸爸妈妈才会开心，才会夸他，给他好吃的。可也就维持那么1-2天，所以曾经有一段时间，盼盼很希望自己能捡好多好多的金子。听着盼盼说的，刘月刚还笑得开心的嘴角缓缓放了下来。盼盼说得很轻松，说他捡的银戒、指金耳环，甚至是金项链，说何家父母怎么对他。正是因为捡过，所以盼盼从感觉上来判断这个也是金的。刘月脸上的表情顿时不好了，他心口像被什么扎了一样，我的盼盼啊，这些人怎么可以这么对你？对刘月来说，别说孩子捡的是金戒指，就是捡一块石头，做母亲的也是喜欢的。可何家人呢？盼盼给捡过这么多好东西，这些人居然是这么对待盼盼的。他说道，怪不得这何家这2年那么快起了新房子，我都怀疑是拿我们盼盼捡的金子去换来的。刘月心疼的不是盼盼捡的金子都给何家霸占了，而是盼盼捡那么多东西，为什么何家人对盼盼还那么恶劣？这可是金子啊，不是石头。就算盼盼再不是亲生的，有点良心的人也不该这么对孩子。而且当初何家人还以为盼盼是亲生的。陈忠也是听得心一紧，不过他也只能安慰说道，别想了，这些事情都过去了，以后都不会发生。金戒指的事情，因为盼盼说的这些让夫妻俩没了喜悦，只有心疼。等到了亲戚家村子的时候，夫妻俩脸上才稍微多了些许笑容。到村子的时候已经过了正午了。陈忠顺着记忆朝着姑奶奶家走去，他说上一次来都好几年了，30出头呢，现在都快40了。说是40，可其实他今年才36。刘月是没来过，不过他们结婚的时候，姑奶奶家派了年轻人来过。很快他们就找到了姑奶奶家门了。第34章，夏老给盼盼看病。门口树下坐了个老人，老人拿了个蒲扇，说是扇热，不过是用来解闷的。陈忠一眼认出来，那就是他那80岁的姑爷爷。姑爷爷！陈忠连忙上前喊道。老爷子耳朵背了，隐约听到声音，朝陈忠他们看来。显然老人家眼睛也不好使，看不出来这面前的人是谁。老爷子张了张嘴问道，啊？什么？姑爷爷，阿忠，你侄孙呢？老爷子张了张嘴才笑着应道，哦，阿忠啊。老人反应过来，连忙站了起来，你们怎么有空来看你姑爷爷了？陈忠笑着道，这2天比较闲，想着过来看看您。陈忠连忙把手上提着的礼品递给媳妇，然后上前搀扶着老爷子。不过老爷子却摆摆手，不用，身体好着呢。老爷子身体的确好着，虽然80了，但是硬朗，就是年纪大了，这耳朵和眼睛有时候没那么好使。一边说着自己的毛病，老爷子领着他们进屋去，并且告诉陈忠，他2大哥已经去田里干活去了。这么早就去呢？走在老人身旁的陈忠应道。虽然陈忠没搀扶着老人，不过他也紧跟着。盼盼跟在爸爸身后，他往前走一步，自己就往前进一步。他眼睛好奇地看着前头的老爷子。老爷子姓夏，村里的人尊敬他一声夏大夫或者夏老。大概是盼盼盯着夏老看的眼神太入神了，老爷子虽然身后没长眼睛，却也感觉到了盼盼的视线。他回头朝盼盼看去，人影看着模糊，却也知道是个小姑娘。他笑呵呵地问陈忠，这小姑娘是？姑爷爷，这是我闺女，叫盼盼。说着陈忠朝盼盼说道，盼盼，叫你姑太爷爷。
姑太爷爷！”小家伙清脆的声音喊道。夏老听了，乐道：“好啊，有闺女啊。”“就他一个。”陈忠明白老爷子为什么这么说话，因为不只是他们家都是生儿子，就连当年爷爷收养的妹妹，结果嫁人之后也是都生的儿子。姑爷爷夫妻俩生了2个儿子，2个儿子又分别各生了2个儿子。现在姑爷爷跟着住的是老大生的大儿子家，不过2家都挨着共用一条墙，关系好得很。另一家的2户人也是住村里不远，感情很好。“好啊，好啊，闺女好啊！”夏老连忙说道。和老爷子进了屋子，陈忠连忙把妻子手上的东西拿过来，放在桌子上。“姑爷爷，来一趟，也没给您带点什么，家里带了点东西，路上随便买了点糕子，您别嫌弃。”夏老一听，连连摆手，说什么呢？来就来，还带什么东西？你能看我，我就高兴喽，还带什么东西啊？家庭都不容易，做回唠唠嗑我都高兴。他指了桌子上的东西，等会回家就给我带回去吧，我家里什么都有。陈忠则笑道：“没事，也不多，就随便买了点。”老爷子看3人进屋，连忙去给他们倒茶。陈忠连忙说不用，赶紧接过老爷子手上的茶壶：“姑爷爷，我们来就好了。”老爷子也没再坚持，坐下后问道：“没吃饭吧？饿了吧？我去给你们弄点吃的。”夏老也知道2家隔着远呢，来一趟时间可不短。陈忠连忙摆手：“不用，不用，路上就吃过了，吃的挺好的。那我去把你那几个哥哥叫回来吧，他们刚上田里不久。”夏老还想动身，陈忠再次拉住他：“姑爷爷，不用您忙，让阿月去吧，他去田里找嫂子他们吧。”夏老想来自己也不好出去，留一家3口在屋里大眼瞪小眼。他点头应道：“行，让你媳妇去，你哥家几个媳妇也在田里，正好年轻好说话。”“是啊，是啊。”陈忠应了声，叫媳妇去找。刘月应了声，起身要走的时候，盼盼看了他一眼。不过刘月朝盼盼说道：“你留在这里，陪你太爷爷说说话，妈妈去就回。”盼盼只好点头答应。而刘月这么做，其实就是打算让自家男人带着盼盼给老爷子看看，看看能不能给盼盼脸上那块红色斑看出点什么来。趁着现在夏家人都不在，正好方便老人家给看看。而刘月这边离开后，老爷子看着陈忠，也开口问了：“这次来除了看我，是还有别的事情吧？”老爷子虽然比以前少给人看病了，但是每年还是会有亲戚朋友生病什么的，再看不好或者医院花钱大的时候都会来找。亲戚嘛，大家都血浓于水的亲人，老爷子自然也不会不愿意看。有时候遇到穷的人家，他们拿来的礼，老爷子都给退回去，还要往他们口袋塞钱。陈家人虽然和他们家也有来往，基本每一年陈老爷子也会来看看这个姑爷。这回陈老爷子的儿子找上门来，还带了个孩子，夏老也知道有求于他。陈忠干笑了2声：“姑爷爷聪明，我这做后生的也骗不了你的火眼金睛。这次来呢，除了看您，也的确有事情求于您。”夏老听着这话，指着他笑了笑，又表示道：“没事，没事，你有话就说，别跟你爷爷说那些大白话。说到这个求就算了，一家人互相帮忙是应该的。”陈忠知道老爷子是个爽快的人，也不打算说那客套话。他先是把盼盼叫到跟前，然后才对老爷子说道：“姑爷爷，不瞒你说，我今天来呢，就是带孩子来让你帮忙看看的，您看看能给孩子瞧瞧不？”陈忠说完，看了眼盼盼用刘海遮住了大半的红斑，不过眼角下方那一片是遮不住的。“来，盼盼，给你太爷爷看看。”他小心给盼盼额头掀开，盼盼还有些抵触，不过他知道爸爸是为了自己好，只好站着不动。“姑爷爷，你给孩子看看，这孩子脸上刚出生那会没这块东西的，也不知道怎么越长大，这脸上的东西也长起来了，我担心到时候还长，孩子整张脸都长满了，不单只影响他的脸，还影响身体。”夏老闻声眯着眼上前看了看，因为老人家眼神不好使，还要盼盼上前，然后照着外面的光才能看得清楚。在老爷子看着的时候，陈忠其实心里挺紧张的，他害怕老爷子看不出来，而盼盼也是小脸煞白地让老爷子看着，紧张万分。第35章，夏老对盼盼的叮嘱。面对盼盼的紧张，夏老握着盼盼的小手，轻轻地拍了拍。他说道：“孩子不用害怕，大概是老人慈眉善目的，盼盼也的确没那么紧张。”老人的手虽然略显粗糙，但是温热的手心却给盼盼一种莫名的安全感。他看着老爷子，老爷子也看着他的脸，小心的检查。老人在认真检查的时候，陈忠也忍不住问老人：“姑爷爷，孩子这脸上的斑是毒素形成的吧？”“小时候没有，长大才有的。”夏老没说话，仔细看了看后，又给孩子把脉，再看了看他的掌纹。当看到孩子掌纹的时候，夏老惊叹道：“这孩子不简单啊！”陈忠一听，连忙问道：“姑爷爷，您这话是？”只见老人微眯着眼，
手指在盼盼的手心点了点，时不时点头嗯上一句。陈忠弄不明白，但看老人嘴角上的笑容，事情似乎并没有想象中那么不好。而夏老看了又看后，说道：“没事，没事，孩子脸上是小事。”小事？陈忠暗道，孩子因为这个红斑，现在遭人嘲笑，遭人诟病呢。而且最主要的是，这红斑影响孩子的颜值啊。他和媳妇五官都不差，称不上多好看的人，但是几个儿子也都五官端正，有点小俊。就连盼盼这五官，要不是这红斑，也是个漂亮女娃娃。偏偏这个红斑如同传说中的钟无艳一般，占据了将近半张脸，影响了整体颜值。可即便陈忠一脸的紧张着急，老人还是那句话：别担心，别担心。儿孙自有儿孙福，孩子这样的状况，没准就是一番经历而已，以后就会好了。会好？看夏老说的轻松，陈忠反而担心，不会是这位姑爷爷看不好，说一些安慰的话，让他们好受点吧？谁都知道，夏老看病也不是万能的，他有些能看，有些也无能为力。大概是感受到陈忠的不信任，老爷子拿手往陈忠脑袋拍去，想什么呢？陈忠一愣，对上老人炯炯有神的双眼，顿时好像明白过来。姑爷爷，我错了。错哪儿了？陈忠不敢回答，他错在没相信姑爷爷。姑爷爷虽然不能把全部人都医治好，但他的本事却也是不小的。要不然，在最严格那些年，怎么没人来斗他呢？还不是因为他有真本事，别人都敬重他。要知道，老人不单只会看病，还能掐会算的，有些表面看不出来的病，病人又说不出个所以然来，老人就会用手这么一掐，居然就知道了。陈忠想到老人刚才看了盼盼掌心的纹路，知道老人肯定看出什么来了。他问道：“姑爷爷，你是不是看出什么了？盼盼这孩子以后可好啊？”夏老知道他想套话，哼了声：“反正你们好好对这孩子就是了，别的别想，该是你的是你的，不该是你的也抢不走。”那没了。不等陈忠再问，老爷子直接打断。陈忠无奈，但也的确没有再问。他是知道老爷子脾气人好，但是倔，既然不让说的事情，就绝对不会说。至于为什么老爷子不说，陈忠也不知道。不过从老爷子的态度上看，陈忠也觉得孩子可能也没什么大事，自己不用太紧张。给盼盼看完后，夏老就朝陈忠说道：“你去看看，他们怎么还没回来？”陈忠先是愣了下，不过看老爷子这举动，显然是连他都要赶走，有话要对盼盼说。他只能笑着应道：“好，我这就去。”人一走，夏老拉着盼盼的手：“来，孩子，太爷爷给你说几句话。”盼盼认真的点了点头，他感觉得出来，太爷爷是对他好的人。你这孩子呢，是个有福的人，以后福气好多着呢。现在呢，好好吃饭，好好睡觉，不要想那么多别的事情，知道了吗？盼盼懵懂的点了点头。老爷子笑着继续说道：“不过呢，以后啊，除了自己家的人，你身上发生的怪事啊，不要跟别人说，知道吧？”盼盼依旧懵懵懂懂的点了点头。好。后面老爷子又说了几句，孩子也不知道听没听进去。过了会，陈忠夫妻还有老爷子的2个大孙子、孙媳妇等人都回来了。不过一家3口没在夏家逗留太久，就准备离开了。夏家人本还想让他们吃了晚饭再回去，陈忠说这样回去太晚了，就是来看看老人的。临走的时候，夏老拉住陈忠的手，还是说了句：“这孩子受过罪，不容易，不过以后是个有福的人，你们好好对他，不要因为一点小事就对他不好，这样以后啊，你们家会好的。”听到这话，陈忠想到之前半道上盼盼捡的金戒指，他连忙应道：“姑爷爷，你放心，盼盼是我闺女，不管怎么样，我都会对她好的。”老人欣慰的点点头：“那就行了。”之后，陈忠给老人口袋塞了5块钱，又把夏家给回的礼物赶紧丢在地上，然后骑着自行车跑得贼快。夏老看着这一幕，无奈道：“这小子跑那么快，鬼追呢？”他从口袋拿出陈忠给的5块钱，叹道：“这可是大额呀，可惜这追不上了。不过也好，晚辈给的孝敬收着吧，往后啊，他看着他们家慢慢变好。”大孙子走了上来，捡起地上陈忠不愿意带走的礼品，说道：“这忠哥也真是的，自家过得不如意呢，给我们买那么多东西。”说着，大孙子看向夏老：“爷爷，他们来找您的吧？”谁都知道夏老的本事。夏老也点点头：“肯定是来看我的，不然来看你们的呀。”不过他也嘱咐了孙子一句：“以后和你哥他们家多来往，对你有好处。”大孙子不明白，不过想着也是一家人，应了爷爷的话：“你放心吧，我们是亲戚，会来往的。我指的是以后我要是不在了，你们也要。”爷爷说什么呢？你能长命100岁？夏老笑道：“我都80了，还有几年的命啊？刚才说的，你们可得听着。”夏老知道自己年纪大了，没几年活命的机会，可他却没有想到自己这个小小的举动，还真让他多活了10几年。
第36章金店问价。因为孩子捡了个金戒指，夫妻俩都想看看是真的还是假的。正好下老家出来，距离县城的方向也不算远。夫妻俩决定绕另一条路，然后去县城的金店让人看看。现在也就县城才有金店，因为有钱有动力，夫妻俩骑自行车不是一般的快。到了金店门口的时候，陈忠还有些紧张。他问媳妇：“这万一不是金子的话？”“没万一。”刘月直接打断丈夫的话，她说道：“咱们盼盼都说了，这就是金子，又不是第一次捡到。”她示意丈夫去放自行车：“我带着盼盼进去问吧。”陈忠想想也行。盼盼看着爸爸推着自行车找地方放好，妈妈则拉着自己的手朝金店走去。虽然生活在镇上，但这还是盼盼第一次到县城里来，人有点多，她都有点紧张。感觉到孩子的紧张，刘月连忙安慰道：“盼盼，别怕，妈在呢。”小家伙听了这话，仿佛吃了定心丸一般，朝着妈妈笑着：“不过嘴上说的轻松，当真正进入金店的那一刻，刘月还是有些紧张的。只是孩子在身旁，刘月也不好把自己的紧张显现出来。金店的员工看到母女俩，虽然两人穿着略显朴素，不过还是笑着问道：“请问是来购买金器吗？”现在金器价格高，每盎司高达800多美元，折合人民币也不少钱。这2年黄金价格暴涨，囤金的人越来越多，但是买这种首饰黄金的人却少了，毕竟贵了不少。如今有那么一个人进店，店里的员工也会好好招待的。不过刘月回答的却并不是要买金器。“是这样，我是询问一下现在的金价，因为我这里有个金器，你们能帮忙看看吗？”员工闻声问道：“您这是要出金饰吗？”刘月先是点了点头，随后又说道：“是这样的，现在我还不能确定这个就是金，你们能帮忙检查检查吗？”员工有些意外。当然，刘月来的路上也找了个借口，说是老人给的，说是金，但是不确定。员工表示：“如果您需要出掉这金器，我们是可以帮您先检查的，检查后是金，再称重。”“好的，好的。”刘月说着，把金戒指从口袋里掏出来，让对方拿去检查。不过毕竟是这么贵重的东西，刘月眼睛都不带眨的看着对方。员工用他们金店的办法，先是给这个金戒指检查一遍，最后确认这的确是黄金。听到这6个字，刘月差点跳了起来。“还真的呀？”“对的。所以您要出吗？如果需要出掉，我给您称一下重量。”“出。”刘月连忙说道。现在家里穷，这金器在家里就是一个死物，比起留在家里还不如换钱。而刘月这个决定也是对的，因为就这2年的金价暴涨，再过2年就开始暴跌成每盎司只有200多美元了。陈忠进来的时候正好听到双方的对话，当知道戒指是真金的时候，那内心直接沸腾。别看他们家没有这些好玩意，但是金子这些东西大家也多少能了解，黄金可谓是世界各地的硬通货。这2年经济好了，也是有些有钱的人家买个金戒指金项链的，所以价格上涨高他们也知道。听刘月说要卖，店员也给他称了重量。因为这是只戒指，手围比较大，店员表示这是一只男士手指戴的戒指，所以做工上的用量会更多。简单一称，这金戒指的重量居然高达12克，12克多一点。店员说着拿出算盘，一边拨拉着算盘，一边说道：“现在我们这边收的金价是在72，12克的话就是差不多870块，你们看看。”拨好的算盘直接往夫妻面前推去。而听到这个价格的时候，陈忠刘月夫妇顿时懵了。800多呀，这是一个什么概念啊？他们一年到头挣钱，最后年底还能多个20-30，那都是丈夫要出去干点苦功夫才能剩下这么多。可现在白得的800多块，夫妻俩的激动表情落在店员眼睛里，不过对方似乎见多了这样的情况，倒也不足为奇。他重复问道：“你们确定要把这金戒指出手了是吧？”“对。”刘月连忙说道。800多块能改善家里好几年的生活了，与其拿着这金戒指毫无用处，不如直接换钱。“行，我请示一下经理，你们稍等。”“好。”不一会，店员就回来了，还带了钱过来。他把钱一沓一沓的清点，然后推到夫妻俩面前：“这里是870块，你们清点一下，如果数目对，咱们交易就算完成。”于是夫妻俩连忙清点。盼盼在一旁看着爸妈清点着这一沓沓的钱，内心也十分激动。一张张10块10块的新币，一共87张，很快夫妻俩就清点好了。“对得上吧？”店员问。夫妻俩连连点头。就这样，夫妻俩算是把这金戒指卖掉了。卖完戒指，这也有钱了。看着时间还早，刘月告诉丈夫：“咱们难得来一趟县城，把家里要的东西都买回去。之前因为没钱，买东西也是畏手畏脚的，就买了孩子要做的衣服。可现在不一样了，有钱了。”不过当夫妻俩准备出金店大门的时候，刘月被金柜旁边的一溜银色物品吸引了去。
第37章，给盼盼买银镯子。刘月见状，想到什么，又跑回柜台问店员：“那个里头的是银吧？”“对的。”刘月又问了价格，银的价格可比金的便宜得多，而且款式挺多，还有孩子的手镯什么的。她推了推身旁的丈夫：“阿忠，咱们给孩子买对手镯吧。”她口中的孩子指的是盼盼。刘月觉得，虽然这金戒指换了钱是为了家里人，但是金戒指毕竟是盼盼捡回来的，加上对孩子有歉疚，刘月觉得给他买对银镯子正好。媳妇说这些，陈忠自然100个同意。好，听你的。随后，夫妻俩又在店员的介绍下，给盼盼选了一对带铃铛会响的银镯子。买之前，他们还问了盼盼：“盼盼，喜欢这个吗？”银镯子银晃晃的，加上有铃铛，小家伙那是10000个喜欢啊。不过他还是说道：“妈妈，这个很贵吧？”“不贵不贵，给你买一个，戴在我们盼盼手上肯定好看。”刘月也问了，这银的价格对比金器并不算贵，而且这2年金价虽然在提升，而银价却有在掉，最高的银价在之前出现过。店员说，银子的价格不贵，加上加工费，1克算下来也不到2块钱。陈忠听了也觉得这金银价格对比还是挺大的，金价可是100多，他们卖掉的价格和买的价格还是有出入的，而银却区别那么大呢。选好了款式，夫妻俩又在金店花了刚才换来的钱的一部分，大概就20多块。买完后，夫妻俩就给盼盼的小手戴上，这银镯子可以调节，就算盼盼再长大些，也一样能戴得进去。而盼盼也在有了这么一个银镯子后，那脸上的笑就没放下来过。他时不时的摇晃着手，手上的银镯子就传来了铃铃啷啷的声音。他还在爸爸妈妈面前晃了晃。刘月一个劲的夸着孩子：“好听，好听，真好听。”陈忠补了一句：“还好看，戴在我们盼盼手上可真好看。”“对，也好看。”有了钱，夫妻俩也不再像之前那样紧着花，缺的东西也不等以后有钱再买，都添上。他们还买了豆腐，买了肉。这年头，除了鸡蛋之外，就豆腐和肉是大家眼中的盛宴营养品了。买完东西后，这车子上都挂满了，回去的时候，这车子就走得更慢。不过夫妻俩却一点也不觉得累，摸着黑回家也觉得开心得很。等3人到村口的时候，天早就黑得厉害，时间也来到了晚上8、9点钟了。几个孩子回来后，在2个老人的帮忙下，7人都已经吃饱了。不过爸妈久久未归，几个孩子也担心，不愿意睡觉去。爷爷，我爸妈什么时候回来啊？杨洋等了一整天，爸妈都没回来，紧张地问道。陈老爷子摆摆手：“快了，快了，着急什么啊？去那么远，回来的晚一些也正常。”嘴上这么说，可陈老爷子也觉得这回来的有点晚了，都那么黑的天了。他还让小孙子看了时间，都8点50分了，9点都要来了。往常这个点，一家人都睡去了，现在因为3人没回来，也都担心着，自然舍不得睡觉。不过正当他们焦急等待的时候，屋外的自行车铃声响起，是爸爸回来了。杨洋激动的连忙飞奔出去，其余4个哥哥也跟了出去，梁老则走在最后面。回来了！陈忠在院外就大喊了声，他那车子的铃声也是让家里人提前知道他们回来了。盼盼颠簸了一路，这会早已经睡过去了。看孩子飞奔出来，赶紧使唤几个孩子搬东西进去。快快把东西搬进去，我抱盼盼。大概是感觉要到家了，迷迷糊糊睡过去的盼盼睁开了眼睛，当看见是哥哥他们，小家伙眼睛顿时亮起来。到家了？对，到家了。刘月笑着道。见自己在妈妈的怀里，盼盼挣扎着想下来。刘月没让，说道：“妈妈抱你进去就行了，别下来了。别说小孩子了，就是大人这么奔波来回，也累得够呛。所幸有值得开心的事情，夫妻俩根本不觉得累。”陈忠喊着孩子把东西都拿进去，自己走在前头，跟爹妈说起这次去姑爷爷家的事。“你姑爷爷身体还好吧？”陈老爷子问道。“还好，还好，都挺好的。陈忠的爷爷奶奶都去世了，现在只有陈老爷子和他弟弟2个老一辈的人。兄弟俩一个村东头，一个村西头，关系也一直都不错。”父子俩一边说着夏家那边的情况，一边往屋里走。陈奶奶倒是担心孩子的事，问道：“孩子怎么样了？”夫妻俩带着盼盼去找姑爷爷，就是为了给盼盼看病的。陈忠应道：“姑爷爷没说别的，就让咱们好好对盼盼，其他都不用担心。”陈老爷子一听，眉头顿时皱起，这话怎么说？那孩子脸上的斑能去还是不能去？不知道，但是姑爷爷话里的意思，看着并不是什么大事，还让我别担心，别的没说。不过他看了盼盼的手掌，说孩子是个有福气的人。因为陈忠这边也没了解到太多的消息，老爷子自然也不清楚。不过想到这姑丈也是个能耐的，既然他这么说，那肯定有他的道理。
行，没事就好，没事就好，等年底我再去看看他。这边孩子们把东西都拿进屋了，一眼就看到大包小包，有吃有用的东西。爸，你买包子了？杨洋眼尖，一眼就看到爸爸给买的包子。陈忠笑道：对，买了几个肉包子。爸，你们吃饭了没？没吃，正好吃点包子。陈老爷子连忙摆手：不吃不吃，孩子吃吧。没事，我买了很多呢。当时在县城这么晚了，陈忠还以为没包子了，没想到还有。想着有钱了，陈忠也打算给家里人吃点好的，就买了20个包子，花了2块钱。为此，老板还把最后一个包子一并送给他。第38章，我们有钱了。陈老爷子自然看见他这一堆的包子，看着面前是儿子，语气心疼道：你买那么多做什么呀？还有肉。那边孩子又惊呼道：还有豆腐。随着孩子的一声声惊呼，老爷子眉头皱得更紧了。节省的老人心疼地说道：你乱花那么多钱干嘛呀？家里什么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嘴上虽然嫌弃花钱，但是陈老爷子面上并没有很生气。陈忠也赶紧解释：爸，我们今天有钱了，给孩子们加点肉什么的补一补，你看盼盼多瘦啊。说到孙女，陈老爷子顿时不吱声了。不过很快的，他又说道：给孩子买就行了，不用买那么多。没事，一家人吃。刘月把孩子直接抱床上安抚他睡下了，这才出来。正好听到公公在心疼钱。爸，你别怪阿忠，是我让买的。不过他很快也告诉老人，咱们今天有钱了，盼盼在半道上捡着好东西。刘月压低了声音告诉老人，那好东西是金戒指，而且他们把金戒指换钱了，换了800多。除去给盼盼买的银手镯花了20-30块，买别的东西全部加起来其实也就花了10多块。不过有些东西不要票的比较贵一些，不然还能便宜些。而听到孩子捡了金戒指，老人眼睛睁得大大的。这怎么捡的？这800多啊，在农村建房子建好点都能建出来了。刘月说道：也是孩子运气好，我一开始都不敢相信呢。不过这是真的，钱都到手了。不过因为不想说太多，让孩子听了去，到时候传出去，刘月也没往下说。陈老爷子也连忙告诫他，要把钱守好，可别让人知道。虽然大家都淳朴，没那么多弯弯绕绕，但是你家有钱了，和别人家格格不入，到时候难免会生出点事情来的。刘月连忙应承道：爸，你放心吧，我知道怎么做的。他说完也赶紧去把豆腐和肉都放好，等明天煮。当天晚上，一家人一人一个大肉包子。为此，刘月还给村的另一头的二叔家送去包子。二叔家跟他们家状况差不多，生了2儿子，然后现在有4个孙子。虽然肉包子不够他们家一人一个，但刘月还买了白面馒头，一大家子也足够吃的了。刘月拿那么多东西去二叔家的时候，二叔家的嫂子和弟妹都纷纷惊讶：阿月，你们哪来的钱买那么多吃的？刘月也只随便说正好弄了点什么，想着拿点来孝敬老人。两家往常来往也密切，所以刘月这么说，对方也没怀疑什么。等刘月回去，几个小子已经在父亲的叮嘱下睡下了。梁老还没歇下，是打算问夫妻俩今天发生的事情。刘月、陈忠两人说了一路上的事情，包括给孩子买了银手镯之类的。他们家有个传统，就是大人们闲下来就会坐下来说说话，说最近家里的事情，也不用整天因为点小事憋在心里，然后互相猜疑。也正是因为这样，刘月嫁到陈家，除了刚来那2年和公婆有些局龉，后来是越相处越好。老人们听了给盼盼买银镯子的事情，纷纷点头，称这是应该的。且不说这金戒指是盼盼捡来的，咱们这5年时间没给他提供半分好的，倒给别人的闺女养得白白胖胖，本就欠了孩子，该还。听老人也这么说，夫妻俩更觉得这么做是应该的。之后2人又给2个老人商量，说家里添置东西的事情。现在有钱了，以前没法添置的东西，现在倒是可以添置点。刘月表示，首先就是这缝纫机。自行车当时要不是因为家里需要用的方便，刚好当时也有点钱，又是2手的，不然估计他们都买不起呢。再看村里的人家，缝纫机、自行车，甚至收音机、手表和小风扇什么的都有了，而自家算是穷得响叮当。陈老爷子点点头，只表示道：现在你们做主吧，我和你妈年纪也大了，外面的世界是你们年轻人的世界，你们看着办就行了，家里缺什么要用什么，你们做主就行。陈老爷子还专门说了刘月，儿媳妇你是个明事理懂事的，家里也被你照顾得很好，你们要买的东西都是应当的，不跟我们商量都行的。刘月笑着道：还是要商量的，毕竟你们是长辈，见识比我们年轻人多。刘月这番话老爷子爱听，虽然真正决定的人并不是老爷子，但是后辈能事事跟他们商量，这种尊重就是不可多得的。等商量好了家里的事情，双方夫妻才纷纷进屋睡觉去。第39章，
哥哥们的夸奖。刘月因为今天白白多了800多块，整个人还处于兴奋状态，根本睡不着。他翻来覆去的，倒是陈忠迷迷糊糊让他吵醒了，嘟囔着：“媳妇，快睡吧，这都什么时候了？往常家里睡得早，今天算是迟的了。”刘月却笑道：“我睡不着啊，高兴的。”陈忠也高兴，不过他困了。哎，阿忠，你要不打我一巴掌吧？听到妻子这要求，陈忠眼睛顿时睁大了不少，人也清醒了。他还以为听错了。媳妇，你说什么呢？刘月赶紧解释：“不是，我是觉得今天发生的一切都有点像做梦呢。你要不打我一下吧？都说做梦打人不疼，不做梦的才疼，你就打一下，看看疼不疼。”陈忠笑得无奈：“咱们这累一路，你感觉不到吗？”那不一样。陈忠沉默了1-2秒，看着妻子那兴奋的样子，最后坐了起来。他严肃问道：“真打呀？”“你打吧，打一下就成。”“可……打吧。”刘月实在觉得最近这几天如同在做梦，十分的不真实。他倒是见过别人捡大钱的，但是最大也就10块钱，他自己也捡过几分钱的事，可却从没有人能捡个金戒指。金戒指是什么啊？那么贵重的东西，谁家会随便丢了？面对妻子这无理的要求，陈忠本应该不予理会的，但是看他要是不打一巴掌，他还真不信这不是在做梦。犹豫许久，最后陈忠还是伸着巴掌朝着媳妇的大腿拍了一下。啪！哎呦！刘月连忙惊呼。打完这疼痛后，刘月看着自家丈夫，喝道：“你打那么大力干嘛？”陈忠是一脸无奈：“不是你让我打的吗？那你不会轻点啊？”陈忠：“疼死了。”“那真不真啊？”陈忠无奈道：“真？能不真吗？那么疼呢？”不过想到这一切是真的，刘月也没再计较。没事，疼是疼了点，但是真实的，嘿嘿，咱们白得了800多块呢。800多，能干多少事啊？就算他们一家人啥也不干，这几年也能过好。而且有了这笔钱，之前一直想弄多2个房子，现在也能实现了。第二天，刘月起了个大早，然后给孩子做早饭。今天的早饭很不错，刘月用昨天买回来的肉剁了点碎肉，然后加入青菜那些，熬煮成一锅肉粥。孩子们吃了肉粥好上学，老大那边更是装了1盒子的肉粥，而且刘月还给孩子蒸了个早上刚从鸡窝里捡的鸡蛋。盼盼也在妈妈起来干活后就醒来了。昨晚回来的晚，盼盼都没洗澡。今天一大早，妈妈给烧了热水，洗脸刷牙的时候才顺便洗了澡。她不停地晃悠着左手上银手镯的铃铛，开心不已。要不是她在洗澡，哥哥都要跑来看个究竟。不过她出去后也能给哥哥他们看个明白。这是银的？三哥不确定地问道。是银的，给盼盼买的。刘月出来对几个小子说道。他还表示银有驱病保佑的作用，所以这是买来保佑盼盼的。孩子们毫不犹豫地信了妈妈所说的，眼睛直勾勾地盯着，一口一个真好看。听着哥哥们的夸奖，盼盼别提有多开心了。现在的女孩子有个漂亮的发夹子或者头绳就足够在孩子们的面前炫耀了，更别提盼盼手上的这只银镯子。不过盼盼对哥哥是喜欢的，所以看出哥哥们的喜欢，还打算拆下来给哥哥们戴一下。大的3个哥哥一个劲的摆手说不要，还说这是女孩子戴的。但是最小的杨洋却不一样，看着盼盼拆下来后还真伸手去戴了一下，摇晃着手上的铃铛，铃铛作响，开心的合不拢嘴。老四见杨洋戴的开心，也忍不住来一句：“我也戴一下。”盼盼随即从小哥哥的手上拆下来，又戴到四哥哥手上。这个四哥哥一开始盼盼是比较害怕的，不过慢慢的没那么害怕了，而且他也能感觉得到四哥哥对他的态度其实并不坏，就是一开始接受不了。当盼盼给他戴上银镯子后，老四脸上的笑容就更多了。真好看，他忍不住夸赞道。不过他也没戴多久，大哥那边催着他们赶紧出发上学去呢。最后老四不情不愿地拆下来，盼盼跑出来小声地跟四哥哥说：“哥哥，等你回来我再给你戴。”老四一听心里高兴道：“行。”他还向盼盼保证：“我回来给你带好吃的。”第40章，盼盼有小伙伴了。几个孩子上学去，刘月几个大人也要去干活了，而带盼盼的重任依旧在杨洋身上。兄妹俩磨合了几天，杨洋现在心里已经不怎么想之前的乐乐了，反而更喜欢盼盼。在他眼里，乐乐喜欢乱发脾气，动不动和人闹上，还要他这个做哥哥的解决。而盼盼不一样，盼盼很听话，还有礼貌，每次他说什么，盼盼都会听进去。他们先是跟着大人去了地里干活，大人没让他们干活，两人就沿着一街一街的旱田找着3月炮。村里其他没去学校上学的，也是跟着大人在田头玩耍。看了杨洋带着盼盼，有人虽然听说过盼盼脸上的可怕，不过还是好奇的上前2步：“杨洋哥哥，
这就是你的妹妹吗？隔着不远处的地方，一个5、6岁的小女孩问道。这是大壮的妹妹，叫小妮。大壮在边上的树下眯着眼睛看着他们，不过没靠近，毕竟他还没忘前天被盼盼几个哥哥胖揍的事。小妮以前偶尔会跟乐乐玩，因为他想跟杨洋玩，倒是自己的哥哥，他不爱跟他玩。但是乐乐脾气不好，时常怕小妮抢走哥哥，所以经常驱赶小妮。这回见了杨洋带着盼盼，小妮也担心盼盼和乐乐那样。杨洋点点头，对，这就是我妹妹。想到盼盼和小妮年纪差不多，杨洋朝小妮喊道：“你过来玩呗。”说完，他又跟盼盼姐说道：“这是小妮，你们一样大，可以一起玩。”盼盼点点头，他倒是看谁都喜欢，因为平时都没有人跟他玩，所以只要谁愿意跟自己玩，自己都乐意的。倒是小妮这边犹豫了，虽然小妮喜欢跟杨洋哥哥玩，但是他却知道乐乐以前不喜欢跟他玩，所以他不确定盼盼愿不愿意跟自己玩。不过很快的，这种担忧就被想跟杨洋哥哥玩给战胜了。他犹豫着，还是缓慢地走过去。倒是身后哥哥大喊了声：“你要跟他们玩吗？”大壮有些生气，可小妮只是回头看了自家哥哥一眼，就义无反顾地朝着杨洋走去。他到了跟前，目光落在盼盼的脸上，并没有露出害怕的样子，因为小妮的肚子上也有块类似的斑点，只是她的斑点是青绿色的，而他更在意的是能不能和杨洋哥哥一起玩。盼盼看着对方，对方也看着自己，他从嘴角挤出了笑容。杨洋见状，给小妮说道：“小妮，这是我妹妹盼盼。”随后小妮上前2步，笑着对盼盼说了句：“盼盼，你好。”小妮，你好。两人都一脸客客气气的，互相看着对方，却没有再往下的动作。杨洋直接上前，将两人的手拉住，然后交握在一起。他一边把两人的手握住，一边说道：“你们以后就一起玩吧。”以前的乐乐不爱跟小妮玩，杨洋虽然也不讨厌小妮，但是多少要顾忌着点自家妹妹。可现在妹妹变成盼盼了，意义就不一样了。盼盼显然是喜欢和小妮玩的，而在杨洋的介绍过后，热情开朗的小妮很快和盼盼玩在了一起。小妮知道有很多好玩的东西，直接拉着盼盼就走，两人倒也是合得来。而当看到盼盼手上戴着的银手镯，小妮十分羡慕地盯着看。她指着盼盼手上的银手镯，问道：“这是什么呀？”“好好看呀。”她看盼盼的手每次一动，这手镯就会铃铛作响，而且银晃晃的颜色贼好看。这询问正好让杨洋听见。杨洋连忙说道：“这是我爸妈给盼盼买的银镯子。”“哇呀！”小妮不知道银镯子多么贵重，不过她知道盼盼能戴这么好看的东西，足见陈家父母对她的疼爱。她就不一样了，爸妈看她是女孩子，就对她没那么好，她想吃什么买什么，永远没哥哥的意见重要。盼盼看她盯着一脸的羡慕，开口说道：“你要戴吗？”小妮随即一脸震惊，她吃惊地看着盼盼，最后忍不住问了句：“可以吗？”“可以给你戴。”盼盼说道。不过她也说了，不能一直戴着，可以让她尝试戴着看看。小妮一听，别提多开心了。那你让我戴下，好不好？盼盼再次把自己的银手镯拆了下来，往小妮的手上戴去。因为小妮比她高大一些，手腕的宽度也大一些，盼盼还专门掰开些，让小妮能轻松戴进去。看着手上的银色铃铛随着自己手的晃动而发出铃啷声，小妮满脸的激动，真好看。不过小妮也知道这个手镯不是自己的，戴了一会后就拆下来重新给盼盼戴上。而即便就是一小会，可曾经拥有过，对小妮来说也是很开心的事情。盼盼对她的好，小妮看在眼里，所以这一整天也带着盼盼玩各种好玩的。杨洋一般都在边上和其他小伙伴玩，而且因为盼盼的大方，小妮还带了其他小朋友过来，众人也都对盼盼手上的银手镯羡慕不已。盼盼也是不吝啬的把手镯拆下来一次又一次，给小伙伴给戴一会。他做这些有一部分也是喜欢小妮带来的小伙伴，而更重要的是在讨好他们。毕竟像以前的时候，盼盼就算用尽办法去讨好别人，别人看他这样子都未必愿意跟他玩。就跟现在小妮叫来的人里头，也有人嫌弃他长得恐怖，不肯跟他玩的。盼盼不强求，喜欢跟他玩的，他就愿意把银镯子给对方戴戴。而一个下午的时间，盼盼爸妈给他买了银镯子的事情，全村就知道了。大人听说这事情后，遇上陈忠夫妇，还笑着问了2句：“你家啥时候这么有钱了，还给孩子买银镯子？现在银镯子可不便宜啊，毕竟吃饭都难以吃饱的一大家子，哪里来那么多钱去浪费？就一只银镯子少说也是几百斤稻谷呢，这陈忠家什么时候变那么奢侈有钱了？”另一个人也问道：“该不会是捡钱了吧？”刘月是知道孩子的银镯子是瞒不住的，便解释说了句：“孩子被调换，
这布医院补了点钱，孩子喜欢，而且银镯子能驱病驱邪，我这不给孩子买了戴着好吗？他还说，毕竟这孩子离开我们太久了，害怕再次不见了，这铃铛会响，孩子跑远了我们也方便找，所以花点钱也是值得的。别人听他这么一说，面上疑虑更多。谁不知道刘月的性子，这家里都没顾好，怎么可能给孩子买好几十不实用的东西？这买铁的不也一样戴吗？不过大家心里虽然好奇刘月他们家是不是捡钱，但对方闭口不谈，他们也不好再往下问，毕竟刘月的脾气可不简单，问多了把人问急了，还顺便骂你两句。倒是大人遇到盼盼的时候，盯着他手镯看了眼，问了两句，而盼盼是一问三不知，只说爸妈买的，至于捡钱这事，盼盼也一脸茫然，什么都没说。但盼盼并不是不知道，他只是不告诉别人。太爷爷说了，不要告诉别人，自己家里人知道就好了。不过陈家给孩子买银手镯毕竟是大事，加上别看村子通讯不好，但是口口相传却很容易就散不出去。很快的，这消息就传到了镇上里头。第41章，盼盼去镇上了。在田里忙了几天后，陈家花生地的野草就算是忙完了。田里的禾苗正在扎根快速生长阶段，水里的野草也不多，事情也开始逐渐变少了。而刘月这2天也开始不上田里去，而是留在家里给孩子们夏天的衣服缝缝补补。孩子性子活泼，衣服总是磨损得快，特别是夏天的衣服就薄薄的一件，随便就给扯开口子了。即便刘月整天骂，孩子们却跟不要钱的随便折腾，衣服一下子就折腾坏了。而且最主要的是盼盼的衣服的安排上，乐乐以前留下来的衣服，毕竟两孩子体格不一样，偏大一些，刘月就打算给盼盼做点小些的新衣服，让他开心开心。阿忠，明天就是赶集日了，咱们明天去看看缝纫机吧。一边缝补着衣服，刘月朝进屋的男人说道。陈忠脚步微顿，随后应道：可以啊，看看有什么需要的都给买上吧。现在家里有钱了，该添置的添置。他说道，正好我也可以去看看那些砖瓦，现在价格怎么样？便宜的话咱们早点买上吧。行，那就一起吧。虽然现在是雨季，不过这阵子却也是一家人，包括村里其他人比较闲的时间，如果砖瓦能弄进来，也能早点给家里多盖2间瓦房。他还说，昨天我问过村委那边了，加盖房子咱们申请一下，村委大队那边批下来就可以盖了。夫妻俩商量着盖房子的大事，盼盼在院子里跟哥哥玩着蟋蟀。昨晚下过雨了，现在蟋蟀正在院子里乱窜呢。不过他们抓了2只之后，屋内的爸妈就叫人了，杨洋，把盼盼带进来。屋内的刘月大喊了声，这么热的天，你带你妹妹在外头干嘛呢？别看昨晚下过雨，但是这回太阳正猛着呢。杨洋应了声，赶紧拉上妹妹进屋。看着孩子身上的脏乱，刘月嫌弃道，怎么搞得那么脏？杨洋不说话。盼盼上前给妈妈道歉，妈妈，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他膝盖也脏了，不过没哥哥的严重。刘月连忙说道，妈妈不是说你，说你哥哥呢，瞧他皮猴子似的，弄得浑身跟个泥人一样。才没有。杨洋不承认道，还没有，赶紧给我去洗干净了。妈妈一喝，杨洋赶紧应声去洗干净手脚。盼盼准备跟上，却被妈妈叫住，盼盼你过来，妈妈给你洗。他的2只小手也脏了。而一边给盼盼洗手的时候，刘月一边问盼盼，妈妈明天上街去，你要去吗？因为亏欠了孩子，刘月想多带带他。当然以前他们上街的时候也会带着乐乐，就算不带，乐乐也吵着闹着要去的。听到妈妈这么说，盼盼抬头略显惊讶地看着妈妈，可以吗？当然可以。刘月显然没想到他会这么问，笑道，为什么不可以？盼盼没解释，而之所以这么问，是他很清楚自己这脸上的红斑会成为别人的焦点，即便别人什么都不说，但是眼睛也会往他脸上看。当看到他脸上恐怖的红斑，这些人就会很吃惊，甚至很害怕。以前在镇上的时候，很多人都认识何家的人，每次别人见了他，都会问何家父母他脸上的情况，所以何家的父母从来都不愿意他出门，包括他那2个姐姐也是这样，甚至都不乐意跟人说起他的存在。要不是盼盼这脸上的红斑在镇上有名，别人都未必知道何家当时有3闺女呢。盼盼虽然不解释，不过刘月多少还是能猜测的。倒是听说要去镇上逛街，杨洋也一并喊着也要去。妈妈，我也去，我也去，我也想去。刘月受不了杨洋一直缠着说，只好答应下，行行行，你也去，你也去，行了吧？为了方便，第2天夫妻俩骑了2辆自行车，各带了个孩子上街去。看夫妻俩前几天刚出门，现在又出门，村里有人见了，问道，怎么又去上街啊？刘月随便回了句，有几只鸡蛋，拿去卖了。现在抓所谓的投机倒把已经没以前严格了，正常的买卖也是允许的，所以现在农村人家有点什么
都会在赶集日拿到镇上，找个角落摆摊卖掉。不过都是普通的东西，倒是卖不了几个钱，算是给家里添补一些而已。那人没再往下问，看着夫妻俩带着两孩子出门去。等人走远了，那人才嘀咕了声：“我看着不像。”他倒觉得最近陈家好像有点什么事情发生，但是问了吧，人家也不说。于是这人把这份好奇在干活的时候给其他人一说，其他人也有这种感觉。第42章，一半包子递给妹妹。而被议论的陈忠夫妻正往镇上的方向走。到了镇上后，陈忠就把杨洋放下后，但他自己却是没有要停下来的意思，因为他还要继续赶路，前往县城买缝纫机。夫妻俩商量过了，自家男人往县城去，刘月则留在镇上买需要的东西。镇上能买的东西虽然也不少，但是比起县城还是差得远，特别是像缝纫机这些大件，镇上都没有。县城路途相对远一些，所以陈忠自己一个人往县城去，买好缝纫机才回来。不过他走之前却被刘月叫住。刘月把一沓钱给男人塞去，再买个收音机吧，孩子们平时在家用得上。村里有其他人家有收音机，每次孩子们都想跑去听，但是人家又不让。陈忠看着手里的钱说道：“可收音机也不便宜。”“那也买得起，不就40块吗？”对刘月来说，钱就是拿来花的，为孩子为这个家花的，否则攒着又能干什么呢？他们家孩子多，整天跑人家那边去看，别人家也不乐意，还不如自家买一个。陈忠思考再三，点了头：“行，买好你就早点回来。”“行。”陈忠离开后，刘月就带着孩子们往集市上走。他一边走一边两个孩子想买点什么。早上他们吃过早饭了，不过到了包子铺的时候，闻着肉包子的香味，刘月还是毫不犹豫的买了2个肉包子。“来，吃点包子。”盼盼看妈妈就买了2个包子，犹豫着却没接。随后他直接跳到哥哥跟前说道：“妈，我跟哥哥吃一个就行了，你也吃一个吧，你肯定也饿了。”杨洋刚准备把包子塞进嘴里去，听到这话连忙一说道：“对，我跟盼盼吃一个吧。”说着杨洋赶紧掰下一半的包子递给妹妹，而且还是把肉馅多的那部分给了盼盼。刘月看着2个孩子这么孝顺懂事，哭笑不得。只见他转身又朝包子铺的老板说道：“再给我2个吧。”紧接着他把手上的2个给兄妹俩各递一个，自己手上还有盼盼不收的那个。“现在咱们3个都有了，可以拿着吧。”刘月对盼盼说道。盼盼这才没办法收了下来。买了包子，刘月就要开始买东西了。要买的东西在昨晚的时候他就已经算好了，而且镇上的东西在哪里他都一清二楚，一到地方他就可以按照顺序把东西买好。有2个孩子在，刘月倒是省了不少拿东西的功夫。遇上不重的东西，刘月就会让孩子们提着点，自己继续往下买。半道上还遇到了邻村认识的人，双方互相打了招呼。当对方看到刘月身后的盼盼的时候，女人好奇问道：“这是你闺女？亲的那个？”刘月也是毫不犹豫的点头承认：“对，亲的，之前和别人家换错了，前阵子才换回来呢。”陈家孩子和镇上何家孩子调错的事情，邻村很多都知道了，毕竟共用一个乡，一个村委大队，谁家听说都会讨论2句，自然每个人都有点印象。女人朝刘月身后的盼盼看了看，盼盼眼角蔓延到颧骨位置的红斑，即便是留了齐刘海，也是遮挡不住了。很显然，传说中陈家孩子脸上的红斑并不是空穴来风，而且这红斑直接把孩子的颜值拉低了，甚至看起来还有点恐怖。见对方盯着孩子脸上看着，刘月连忙找了话题转移：“你这是上街上买什么呢？”女人被拉回神，笑着说道：“哦，随便买点，赶集嘛，顺便把家里的鸡蛋给卖了。”“那你去忙吧，我也带孩子去买点东西。”刘月话说到这个份上，女人也不好盯着孩子的脸一直看着，便应了声好。走的时候，刘月拉着身后盼盼的手，怕他紧张害怕。孩子这几年养成了胆小谨慎怯弱的性格，一见生人就害怕，所以刘月必须让孩子感觉到家里人给的底气。被妈妈温热的大手拉着，一开始还面对陌生人紧盯的紧张，现在也放松下来。他抬头朝妈妈看去，露出笑容，说了句：“妈妈，我没事。”刘月回他一笑，却没说什么，而是继续牵着孩子往前走。到供销社的时候，刘月还要了2斤红糖，一边看着售货员称重，他一边对盼盼说道：“妈妈回去给你们做红糖大饼吃。”说是饼，其实是用米粉、雨水还有糖混合在一起，然后蒸好的糕子。因为是用一个大铜盆蒸好的，像黄色的饼，被人称为红糖大饼。盼盼没听过红糖大饼，更没吃过。不过妈妈这么说，他自然毫不犹豫地点头答应。好。杨洋更是兴奋，他双眼写满兴奋地问妹妹：“你知道红糖大饼是什么吗？”盼盼摇摇头，不知道。刘月一听，连忙问孩子：“你没吃过红糖大饼吗？”盼盼继续摇头。他甚至还想问问
红糖大饼是什么。可当看到妈妈脸色突变的时候，盼盼又不敢多问了。刘月震惊的是，这红糖大饼算是他们这边的节日里会做的一种东西，因为简单，味道也不错，家家户户都会。他不相信有钱的何家人不吃这个，而唯一能想到的原因，那就是何家人没给盼盼吃过。想到这里，刘月心里就更难受了。杨洋给妹妹解释红糖大饼究竟是什么，盼盼在一旁听得认真，甚至越听口水越多，恨不得马上就能吃上了。等刘月买好了红糖，盼盼拉着妈妈的手问道：妈妈，真的像哥哥说的那么好吃吗？刘月笑着应道：比你哥哥说的还好吃呢，妈妈不单只给你们做红糖大饼，还买了酵母粉给你们做红糖包子。包子盼盼自然是知道的，听说还是红糖做的，他想着这肯定好吃。小孩子的开心和兴奋，这才让刘月心里好受些。可就在母女三人从供销社出来的时候，却遇到了前来的何家母女。何家母女指的正是张菊和她刚认回家的乐乐。乐乐现在改名何乐乐。第43章，刘月霸气护女。看见刘月带着盼盼，张菊还有些意外，不过想到现在自己的孩子不再是那个丑八怪，张菊倒不在意别的了，直接大声喊道：弟妹啊，孩子也带出来呢。他手拉着乐乐上前，然后示意乐乐，乐乐喊婶子。乐乐看着刘月，这个自己叫了几年的妈妈，但是想到亲妈妈就在跟前，倒还是喊了声婶子。刘月见自己养了3年多疼到骨子里的乐乐，居然毫不犹豫地喊他婶子，那颗心别提多难受。虽然他很清楚乐乐不是自家亲生的，但是疼了几年的孩子完全没把他之前的恩情放在眼里，这种无异于是当众打了一记响亮的耳光。可他也不是那种喜欢拖泥带水的人，相反是各国敢干练的女人。孩子对自己没了情，自己对他自然也没了爱。他冲张菊笑了笑，说道：嫂子，既然孩子叫我一声婶子，那我家孩子也该叫你一声大娘了。随后不等张菊开口，刘月朝孩子们说道：盼盼、杨洋，叫你张大娘。杨洋立马收到妈妈的意思，大声喊了句：张大娘好。他还小心拉了盼盼的衣服：盼盼，你也喊。盼盼看着张菊，眼底里还是有着不小的恐惧，毕竟在他记忆里，张菊对他不是打就是骂，眼睛永远都是瞪着的。要说张菊什么时候对他笑过，那大概就是那天送他到陈家的时候，一路笑着说着去的。盼盼虽然人小，也不傻，人好人坏也分得清。现在亲妈妈又在身边，哥哥也在，盼盼虽然害怕，还是礼貌地冲张菊喊了声：张大娘好。这一声张大娘好，有一种要把张菊喊得更老了，即便他们的辈分算下来，叫一声大娘是没错的。张菊很生气，因为她本身就觉得自己保养的还不错，皮肤可比刘月白嫩得多。她男人在工厂上班，是个主任，官可不小，所以她也没干活，平时就在家，自然皮肤要白很多。所以当听到这声故意喊老的称呼，张菊面子上有些挂不住。而刘月就是想要这个效果，看他脸色不自在，刘月立马笑着说道：嫂子，你这是怎么了？孩子喊你，你也不回一声，这倒打击孩子的热情了呢。张菊气个半死，特别是看到盼盼那半张脸。不过他也知道周围都是人，不好太生气。他敛了愤怒，脸上挂上笑，说道：这盼盼倒是让我们教育的挺好的，去了你家，看还是很孝顺礼貌呢。他说着，故意扬高的声音说道：孩子这阵子在你们家怎么样了？可还好啊。挺好的，就不劳烦嫂子费心了。也是，现在盼盼都不是我家闺女了，我也的确管不了。不过毕竟她叫了我快4年的妈，我还是挺关心她的。以后啊，要是盼盼脸上的那块红斑去不掉，没人要啊，记得跟我说啊，我让我们乐乐多照顾着点。我们乐乐长得好看，他爸又是厂里的主任，以后嫁的肯定好。张菊故意很大声的说话，言语间全是炫耀自己的亲闺女好。盼盼这个曾经的养女怎么丑，她这几天可谓是真的扬眉吐气了。往常街坊邻居总会拿孩子的事情刺她，说她家再好，有个那么丑的闺女又能怎么样？可现在却不一样，孩子原来换错了。所以乐乐回到何家这几天，在丈夫上班去的时候，张菊拎着孩子就四处的走，就为了告诉别人她家孩子是乐乐，可不是那个丑八怪盼盼。以后谁敢再说她闺女丑，她一定骂死他们。而刘月在听到她这番讽刺的话的时候，脸都气黑了，甚至因为张菊的高声嚷嚷，不少人都朝他们看过来，好些还是张菊认识的，一个个小声的嘀咕着2家孩子的事。刘月知道此地不宜久留，自己受气倒没事，但是孩子容易有阴影。不过这直接受气又不是他的性格，所以他气归气，还是朝张菊笑着应道：大嫂子，我闺女以后的事情啊，就不劳您操心了。你也说了，闺女是要嫁人的，这闺女再好吧，以后都嫁别人家去，自己爹妈都未必整得明白呢，怎么可能来照看我们家盼盼啊？不过呀，你这担心也是多余的，我们盼盼再不好吧，头上也有5个哥哥呢。
说到这的时候，他还专门伸出五指，特别夸张的说道：“5个哦，他那5个哥哥都心疼他，以后再怎么样，这事也轮不到嫂子替他操心呢。倒是你哦，嫂子，你这3个闺女，以后可都是要嫁人的。”说到这里，刘月又一副说错话的捂住嘴，然后来一句：“对不起啊，嫂子，我不是故意说的。你以后啊，肯定能生儿子的，我看好你啊。”你，刘月那句话直接惹得周围的人忍不住笑了起来。张菊气的脸都绿了，却不知道怎么反驳，因为他就只有3个闺女，1个儿子都没有。倒是刘月居然有5个儿子，他都不知道刘月这肚皮是什么做的，怎么运气这么好，一连都是儿子，还有1对是双胞胎。张菊那个妒忌啊！可他生气归生气，却又不能承认。刘月看他那气得快冒烟的样子，还有周围都是张菊认识的人，只笑着说道：“嫂子，时候不早了，我和孩子也要去买点东西，回家忙去。你带着孩子继续逛呗。”也不等张菊回答，刘月领着2个孩子先走了。看着母女3人离开，张菊气得脸发黑。他朝熟悉的众人看去，还有人不知死活地问他：“阿菊啊，那就是跟你们家掉了孩子的人家吧？”对方还不忘补了句：“他真前头生了5个儿子，这么厉害吗？”这年头虽然在高喊男女平等，但谁家不希望有多几个儿子，劳动力方面也会充足些。而听到这5个儿子的话，张菊气得连忙挥手：“去，就他们家有儿子似的。”第44章，妈妈你最好。张菊是气急败坏的带着乐乐离开，只是没走多远，被他拉着手的乐乐却突然挣脱开他的手。妈，我刚看见那人手上有个镯子，还会铃啷的响，是真的。乐乐连忙说道。爹妈给盼盼买了银镯子的事情，不单只在周围村子传开了，连镇上也传了。要是买个发夹做套衣服什么的，倒也不稀奇了，但是银镯子那是什么玩意啊？像陈家这种连买个自行车的人都要买别人不要的便宜的，怎么可能花那么多钱买银镯子？可偏偏别人说的有鼻子有眼的，个个都说陈家对那孩子可真好气。张菊也听说了，当时就冷哼说不可能，陈家什么情况他会不知道？就那窄小黑漆漆还发着霉味的屋子，要不是为了自己的亲闺女，他这辈子都不会进去。所以当乐乐说起手镯子的事情的时候，张菊才想起这个事情。他问道：“你真看见了？”乐乐连忙点头：“看见了。”张菊仔细想了一下，他刚才没多注意这些，倒是只顾着和刘月吵了。见乐乐一脸认真的样子，张菊也陷入沉思。这陈家人可真有钱啊！不等他多感慨，一旁的乐乐拉着他说道：“妈，他有我也要，而且你之前还说给我买漂亮衣服，还没给我买呢。”乐乐回家是因为他妈妈承诺他了，给他买漂亮衣服，吃好吃的。可回家之后，2个姐姐看他鼻子不是鼻子，爹妈也没有像之前说的那样给他吃好喝好。这阵子他倒是被他妈妈一直带着到处转，说他是亲生的，今天也是依旧如此，然后顺便买点东西。乐乐很不开心的，但是因为是新爸爸新妈妈，不能像平时那样。可今天看到盼盼手上的银镯子，他一下子不想再继续忍受了。妈，你也给我买，你也给我买，我也想要。乐乐在大街上连忙喊着。乐乐一脸委屈的看着张菊，可张菊见他这模样，想着刚才在刘月那受的气，直接喝道：“买什么买？你跟他一样吗？人家没事干才乱买，走，给我回家。”乐乐平时就是被顺着的人，被张菊一再拒绝，也爆发了。他直接甩开张菊的手，然后就坐在地上突然嚎啕大哭起来：“我不要，我不要，你给我买，不给我买我就不回家了。妈，你给我买，别人有我也要。妈，你不给我买，我就不想回家了，你快给我买。”乐乐坐在地上，双腿不停地蹬着，他那眼泪就像有开关一样，说哭就哭了。张菊看到这一幕，气得心肝脾肺肾的都疼，他上前拽了2下：“给我起来，给我起来。”可惜的是，乐乐平时知道怎么耍赖，他根本拽不起来。张菊一见，脸色更难看了，偏偏有人指着孩子，让他顺了孩子的心意。张菊还没被谁给威胁过，乐乐一个劲的哭，他也没有丝毫的影响。他喝道：“你不起来是吧？你不起来，我就自己回去，等你爸下班再找你算账。”张菊说完，就不管怎么嚎啕大哭的乐乐，快步往家里的方向走去。乐乐刚好大哭着，看到妈妈一走，声音顿时停下来。他大概没有想到，他的吵闹大哭对张菊一点影响都没有。要知道，以前他在陈家这么一哭都是有求必应的，可现在他妈妈早就离开人群，看不见影子了。乐乐这还是第一次发现自己哭闹是没有用的，最后他只能爬起来朝着妈妈离开的方向追去，毕竟镇上他还不算熟悉，也害怕的。张菊这边走远了，就看乐乐跟上来，他哼了声：“跟我斗。”只是刚说完，张菊这一摸脖子，却大声喊了声：“哎呀！”
他脖子上的金项链哪里去了？张局这边焦急寻找金项链，而另一边，刘月带着2个孩子正在买东西。盼盼手里似乎攥着东西，一直不愿意打开。一旁的杨洋看了又看，心里虽然好奇，但最后却什么都没问。为了不让孩子对刚才的事情产生阴影，刘月一边走一边温声安慰着盼盼：“盼盼，刚才别人说的那些话，你可别放在心上，知道吗？”盼盼点点头。刘月看不出他有没有不开心，不过还是说着这事，以后别人要说你的不好，你就说你有5个哥哥，他们会对你好，以后你不用担心。而且你姑爷也说了，你脸上的那地方会没事的，以后会好的。妈妈，我知道了。看孩子语气略显轻松的回答，刘月这才松了口气。他摸摸孩子的头，笑着道：“为了奖励我们盼盼，妈妈给你去买点糖吃。这年头糖果还是少见的，不过就那几样，就足够让孩子们开心的很。”刘月说着又进了供销社，这次要了一把大白兔奶糖。这种糖里头有奶香味，而且味道很甜，是孩子们最喜欢吃的东西了。最主要这种糖还不便宜，小孩子想要吃到这种糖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买好了大白兔奶糖，刘月赶紧领着孩子出来，然后打开包装袋子，给2孩子一人分了1颗。来，盼盼，给你。盼盼一只手接过，抿了抿唇，笑着回了句：“谢谢妈妈。”杨洋拿过来的时候，激动大喊：“谢谢妈妈，妈妈你最好。”刘月听到这话，气笑道：“有吃才是妈妈哈。”他余光看向盼盼，盼盼一只手紧紧握着大白兔奶糖，一只手也攥紧着。他隐约看到盼盼手里有东西，随即他低头问道：“盼盼，你手里拿了什么呀？”盼盼这才抬头，可却支支吾吾说不清楚。刘月狐疑，哄着孩子：“盼盼，给妈妈看看，你手里拿的是什么呀？”在刘月的温柔哄声下，盼盼终于还是打开了掌心。只是当看到他手心里的东西，刘月惊讶的惊呼了声。不过他很快又让自己冷静下来，连忙把孩子的手握住，然后带着2个孩子往没有人的地方走去。因为盼盼手里是一条明晃晃的金色玩意。第45章又捡金项链，这是哪儿来的？到了安全没人的地方，刘月这才蹲下了身，好奇地问盼盼：“他是一直都带着2个孩子啊，不明白孩子从哪里捡来的这东西？”他把东西从盼盼手里拿了起来，是一条明晃晃的链子。刘月在想，这不会是金项链吧？毕竟盼盼有在他们眼皮子底下捡过金戒指的事，所以这金色的项链，他第一时间想到的是金子。妈妈，盼盼张了张嘴，似乎在犹豫要不要说。看出盼盼的为难，刘月知道孩子有忌讳，他连忙说道：“别怕，不管是什么原因，妈妈都不会怪罪你的。你就告诉妈妈，你这项链是哪里捡的？”就连一旁的杨洋也不知道妹妹的手上啥时候多了一条项链。盼盼犹豫了几秒钟后，还是开口说道：“是盼盼捡的。”“哪里捡的？”“是那个妈妈，就是张大娘的。”盼盼说的磕磕巴巴，刘月听半天才算听明白，这是张局掉下来的，然后是盼盼捡的。张局的？刘月问道：“他身上挂了金项链吗？”他想着刚才也就和张局站一块的时候花了点时间，但是却没有人看到张局的金项链掉下来。他有些意外，盼盼是怎么看到金项链，并且还把它捡起来的。虽然他不喜欢张局，不过说实话，对方掉了那么贵重的东西，这回应该急起来了吧？他掉的，现在他该着急了吧？刘月嘀咕了声，虽然不喜欢他，但是他掉了这玩意，咱们是不是应该还回去？盼盼见状，连忙拉着妈妈的手：“妈妈，是盼盼捡的，是盼盼捡的。”他说得很着急，似乎一点都不想还回去。刘月看他这个样子，还以为孩子是因为之前的金戒指，所以现在觉得什么捡的都该自己家的。可他却知道，无主的东西尚且是自己的，这有主的东西还是得还。所以他安慰着盼盼：“盼盼，咱们家虽然缺钱，你要是路上捡了个东西，不还也没事，可这知道了人，不还是说不过去的。”刘月自己心里也不想还啊，可都知道是谁掉的，这不还得给孩子做坏榜样了，以后一个个孩子跟着学不好的东西。可偏偏盼盼却一直拉着他的手：“妈妈，不是的，不是的，这是盼盼捡的，盼盼捡的，不是他的。”刘月突然一愣，他感觉盼盼话里有别的意思。他连忙安抚孩子：“盼盼，别着急，你慢慢跟妈妈说，不着急啊，妈妈先不还。”盼盼红着眼睛看着面前的金项链，告诉妈妈事情原委，最后还不忘来一句：“所以这是盼盼捡的。”刘月听完，这才愕然地张着嘴巴，捋清楚盼盼说的意思，他才明白，原来这金项链一开始就是盼盼在外面捡的，但是捡回去后，张局就占为己有了。像金项链的很多东西，包括现金票券，他都一毛没给盼盼，全自己拿着了。一部分金器，张局早就卖掉了，不过这金项链大概好看，
他还不缺这钱，就戴在脖子上，可以炫耀一番。刘月叹道：“怪不得你说这是你捡的。既然是这样的话，那既然这样，咱们就不用还了，因为这本身就是咱们盼盼捡来的东西。”刘月改口说道：“怪不得这张局一天天穿金戴银的，原来靠的是他闺女给他捡的好东西穿起来。既然有前因后果，刘月也不用教孩子拾金不昧。行，那咱们不还了，就是咱们盼盼，他掉了也是因为这金项链啊，不该他拿着。”刘月说着，给孩子把金项链装口袋放好，随后又嘱咐杨洋：“这事情可不能说出去。”杨洋虽然小，但是也不傻，连忙应承：“妈，你放心，我保证完成任务。”说完还做了个敬礼的动作。盼盼看着妈妈收了项链，也才松了一口气。谁对自己好，盼盼心里清楚。他也知道金项链代表着好吃好喝，可以买好多东西。比起那个从来不心疼他的原来妈妈，他更希望这金项链给现在的妈妈拿着。而多了这条金项链，刘月接下来买东西脚步都带风的。他这边买好了东西，就等自家男人回来了。快到中午了，怕孩子饿了，刘月带他们去米面馆子点了3份汤米粉，2份给带了肉。之所以点3份，是他知道这2个孩子要是见他不吃，也舍不得多吃。不过现在他们白的一笔大钱，刘月也难得奢侈一次。等他们吃饱喝足，付了钱，这边陈忠终于回来了，连缝纫机他也用自行车驮回来了。回来了，看着后座上那一辆大大的缝纫机，刘月激动万分。他上前连忙问了价格，问了去县城后的情况。陈忠一一回答。除了缝纫机之外，他还买了收音机。收音机没票，是他在百货门口拿钱和别人兑的票。他擦着额头的汗水，不过总算是完成你交代的任务了。刘烨笑道：“行，算你厉害，赶紧过来先吃点东西吧。”说着，他又让米面馆子的老板上了一大碗汤米粉，里头一样加了肉。陈忠坐下后，连忙问他们：“你们吃了没？”都吃了，盼盼、杨洋都吃饱了，不信你可以问他们。2个孩子应声答道：“爸爸，我们都吃了。”陈忠这才放心的吃下去。回家的时候，东西有点多，夫妻俩倒也骑得慢，遇上要上坡的地方，直接下来推，2个孩子一起帮忙。虽然走得缓慢，可刘月现在脚步都是轻盈的。等回到了自家那边的方向，见没有人，刘月才把孩子捡金项链的事情跟自家男人一说。陈忠再次惊讶：“又捡到了？”刘月点了点头，又详细说了前因后果。陈忠听完感叹一声：“这项链是看准了咱们盼盼才掉的呀，毕竟他们吵架的时候那么多人呢，谁都没发现，就让盼盼发现了。”想到这里，陈忠朝孩子笑说道：“咱们盼盼这算不算是福气加身的孩子？”刘月应了声：“谁说不是呢？”半道上，他们还拐了弯，去了附近的砖瓦厂。他们村子以前大队就是给这个砖瓦厂送柴禾的。每年冬日的时候，大家活干完后，就会组织人员上山，然后割一些松枝晒干往砖瓦厂送，能挣一笔钱。现在土改了，家家户户自家负责，所以他们现在也各自卖草卖干柴。第46章买缝纫机。因为每年都会去卖草，就算是现在有空的话，陈家人都会去山里割草晒了卖到砖瓦厂去，所以这砖瓦厂的人陈忠也算认识。陈忠要买砖瓦倒是出乎对方的意料，毕竟陈忠家什么家底，周围人家都清楚。他家儿子是多，这点让人羡慕，但是家里穷也是真的。忠哥挣大钱了，准备盖房子呢？砖瓦厂的人笑着询问道。陈忠也只笑笑，语气无奈：“孩子多，这房子小，再穷也得给弄点位置住一下。现在陈家算下来就3个卧房，2老一间，5个孩子挤在一间，而他们夫妻带着盼盼则在另一间。夫妻俩也一直想等有点钱了，给房子扩，毕竟老大今年都15了，而盼盼还和他们住，这些都是要房子的孩子。现在有钱了，自然赶紧定下来。不过今天他出来也是问一下最近砖瓦的价格，然后再去找村委大队那些批示。聊了2句，对方说价格最近还可以，而且因为是附近的人，砖瓦厂会给他们一定的赠送。陈忠了解了一番后，才笑着离开。上了车，刘月问丈夫聊得怎么样了？砖瓦贵吗？陈忠应道：还行，和以前差不多，砖好的3分，差点的大概2分，瓦比砖便宜点，不过估计可以给送一点点。现在的人家里大部分用的还是黄泥砖，最多拿一些大块的石头垫在基脚上，而就算有人用红砖建房子，那也是用在打基础上才会用。不过陈忠打算既然要建，就一次性建好。咱们新房子直接都用红砖吧，你看怎么样？陈忠朝媳妇商量地问道。红砖贵，但是红砖有优势，至少不会整天灰尘扑扑的。刘烨点头，可以啊，咱们就盖红砖房。现在钱要是不够，就盖小点，人手不够就盖慢点，咱们一手一脚就自己来的了。砖瓦钱算下来，就算加上买的水泥那些东西，
房子不大的话，花也不会花太多，几百块就能弄得敞亮漂亮舒服。而主要的其实还是人工上，就连这房梁这些都可以到山里找木头，但是像这砍木头需要人工吧，和泥浆盖起房子需要都是人吧，这些事情上要是找人干就得花不少钱。夫妻俩一路走一路商量着，等到家里的时候已经商量的七七八八了。到最后刘月还表示实在不行，把盼盼今天捡的那金项链也给卖了，那金项链也能卖不少钱的，比起金项链的好，有房子就更好了。而夫妻俩带着两孩子，还带着缝纫机收音机回到村子，立马引起了一阵骚动。他们的自行车还没推到家里，立马有抱着小孩的大人上前询问：哟，阿忠，你们家发财了？那人上下打量着两辆自行车上的东西。陈忠自行车上是缝纫机也有，还有一个收音机状的东西，还悬挂了不少日用品生活的东西。刘月这边也挂满了东西，这上上下下的东西加起来可要200啊！光这缝纫机就100多，收音机要40吧，再加上这些杂七杂八的。陈忠却笑着道：哪有发什么财啊，攒吧攒吧，又好不容易找人借的，才有这钱呢。你家倒是早几年就买了。那人笑道：那不一样，我们家跟你们家情况不一样啊。不过你们发财也别怕我知道啊，这不是不能说的事情。国家政策改革后，不管是城里还是乡下，都比以前好多了，大家能挣钱的事情也多。有些人没什么本事，就靠着山里的东西往城里一卖，也能挣点小钱，所以谁家发财都不奇怪。对方之所以好奇，就是因为陈忠家也没干什么挣钱的买卖，突然买上缝纫机，谁家不迷糊？大家看他们自行车上挂满的东西，一个又一个的接着问。夫妻俩自然不会告诉他们，因为孩子捡了个金戒指，所以有钱了，要不然这事情传出去对他们可没好事。刘月一边推着自行车催促着两个孩子，一边打哈哈，能挣几个钱啊，都是辛苦命，买个缝纫机也是为了方便而已，现在谁家没个缝纫机啊？你家还买收音机了？刘月害了声，收音机40块，几个孩子能用，买了也不会用不上的，这买个也正常。夫妻俩都说得轻松，别人虽然好奇他们哪儿来的，但也问不出个所以然来，只觉得陈忠家是发横财了。到家的时候，两个老人干活去了，几个孩子也上学去了，夫妻俩没空招待来好奇观望的村民，各自干活去。刘月直接把缝纫机往屋子里放去，收音机也等孩子们回来再拆，就连买的糖果也没打算给前来的一群孩子送去，孩子多，一人一个都不够分了，到时候自家儿子还吃不上。别人在陈家院子站了会，也不好多逗留，就回去了。陈忠把东西收拾好后，就带着自行车给堂哥家送回去。走之前，刘月喊了他从袋子里拿出4个大白兔奶糖，给哥家那几个孩子送去。除了大白兔奶糖之外，他还让自家男人送了几个馒头过去，他们今天买了几斤馒头。陈忠应了声，这才推着自行车出门。刘月则是先把屋子收拾妥当，然后去菜地里。盼盼和杨洋跟着妈妈，杨洋手里还提着个水桶，他哄着盼盼说：菜园里有水沟，你到时候去水里抓鱼，知道吧？盼盼连忙点头。刘月走在前头，听着儿子这话，回头朝儿子喝道：你小子倒是聪明，天天让你妹妹下水里去，不冷啊？不冷。面对妈妈的询问，盼盼直接回了句。刘月被他给气笑了，说道：你可别跟你哥哥整天鬼混啊，不像话。嘴上虽然这么说，可刘月并不打算拘束孩子的天性，特别是像盼盼这样做什么事情都怕大人生气的人，更要解放他的天性，让他恢复小孩子的心性。菜园没什么菜，刘月主要打算给多种点空心菜，然后再种玉米。玉米的种子是今天刚买回来的，空心菜自家有，现在村子各家各户最多的菜就是空心菜了，然后就是4季常在的韭菜，除此之外就是适合这个季节种植的一些瓜菜。空心菜好种，只要把菜地的土松好后，就可以用锄头在菜地里头刮一道沟，然后将采摘下来适合种植的空心菜5、8条一把，隔着一段距离放在沟里，放好1型后，就可以把土往上填上，顺便也再挖出一条小沟，以此类推。第47章，哥哥，鱼跑了。盼盼和哥哥在水沟里头站着，不过这水沟鱼并不多，只有几条长的花花绿绿颜色的鱼在里头不停地游动着。盼盼双手放在水里，然后嘴里喊着：鱼，来来。那鱼就真的往他手心处游去。杨洋在一旁看得十分紧张，只见鱼游进妹妹的手心，立马大喊：快！盼盼应声将双手从水里捞起，不过因为杨洋的喊声，在盼盼即将把手从水里拿起来的时候，鱼受惊吓跳走了。盼盼看着手上空空，无奈说道：哥哥，鱼跑了。没关系，咱们继续。杨洋说道：咱们这次一定能把鱼抓了。盼盼点头。不过在他双手往水里去的时候，盼盼突然抬起头朝哥哥说道：哥哥，你小声，别吓到鱼了。杨洋连忙点头：行，这次我不出声了。他也感觉得到
是自己刚才出生才把鱼吓走的。当盼盼再次把双手浸泡在水里，用同样的方法，鱼再次往他手心游来。杨洋这次是屏住呼吸，一句话也不敢说出来，看着盼盼小心翼翼，一点点的把鱼从水里捞出来，并且安全的放在水桶里。抓到了！杨洋激动喊道。盼盼也跟着高兴，抓到了，真好！而且他们抓的不止一条，而是源源不断的鱼，而且是一条比一条鲜艳好看。盼盼越抓越兴奋，水桶也越来越多。杨洋用双手捂住自己的嘴巴，仿佛看到了什么新大陆。他都想好了，等盼盼抓好后，他就带着这水桶的鱼去炫耀他有那么多庞鱼。庞鱼是村里人给鱼取的外号，真正的名字叫斗鱼，国内的一种斗鱼，生长在南方地带浅水洼又或者水草比较茂密水里。而正认真抓鱼的盼盼根本不知道，这种学名叫斗鱼的小鱼在山村里算是比较多见的，但是对比其他鱼又算少见。斗鱼因为身体的鳞片纹路鲜艳华丽，所以从爷爷辈就有人抓这些鱼当观赏鱼养着。男孩子最喜欢抓这种鱼回去养，毕竟像其他小鱼不单只不好看，而且不用2天就翻肚子死掉。男孩子以抓的斗鱼多而自豪，而杨洋平时也只有跟哥哥到一些山里水沟才能抓上的3-5条。但现在不一样，盼盼抓的水桶里已经不止3-5条了。在妈妈在种空心菜的时候，盼盼已经抓了好多小鱼了。只是抓的久了，这一片水沟的小鱼似乎都让他抓完了。等他再把手放在水里的时候，没有刚才那种鱼来到他手里，而是只有那种大肚子身体几乎是透明色的小鱼往他手心游。哥哥，没了！盼盼抬头朝着哥哥无奈说道。杨洋却笑道，没事，很多了，盼盼很厉害。盼盼哪里知道，这鱼聪明着呢，不用点工具是很难抓那么多的，所以他能抓那么多。杨洋这笑容都快咧到耳根子了。杨洋收拾好水桶里头的鱼，搀扶着妹妹上岸，用水洗干净她的双脚，又用自己的衣服把盼盼脸上的汗水擦干。盼盼冲着哥哥傻乎乎的笑着，嘿嘿。两人随后提着水桶去找妈妈。看着2个孩子玩水，裤腿卷得高高的，刘月连忙呵斥老五：杨洋，你又带你妹妹玩水，还不快把她的裤子放下来！杨洋这才想起妹妹的裤腿刚才卷高后忘了放下来了。他一边给妹妹放裤腿，一边给妈妈说道：妈妈，我们抓了好多庞鱼呢，是盼盼给抓的。他给盼盼裤腿卷好后，赶紧提着水桶往妈妈跟前，让妈妈能看得清楚。因为有水草盖着，自己也没什么心思看，所以刘月就扫了眼，夸了句：很厉害，很厉害。虽然这话夸的是盼盼，但是杨洋心里也一样得意，与有荣焉一般。盼盼这边看着妈妈，妈妈正在地里除着地上的泥土，他稍微上前来到妈妈跟前，好奇的眼神看着妈妈面前的土地。刘月见状，手上的动作停了下来，朝盼盼看去。他笑问道：怎么了？盼盼盯着妈妈面前的土地，指着问道：妈妈在种什么呀？种玉米呢。刘月回道。他告诉盼盼，现在把泥土松好，到时候就可以把玉米粒一个个给放到坑里去，轻轻用土掩埋，这样不用几天玉米就能长出来了。盼盼没种过玉米，所以盯着看得好奇。刘月除了一会地，又抬头看他：你是想帮妈妈的忙吗？小家伙脑袋捣蒜的点头：盼盼想帮妈妈。行，那等妈妈把地松好了，就给你帮忙。盼盼继续点头。等刘月把地一点点的翻好后，他从带来的袋子里头拿出玉米粒。他先是教着盼盼怎么把玉米放土里去，教了一遍后，就把玉米粒递给盼盼了。来，你试一下。盼盼接过玉米粒，朝妈妈认真的点头：妈妈，我会认真的。现在的玉米种下去不是一劳永逸，而是先把玉米苗给种起来，之后再把玉米苗移栽到种玉米的土里去，所以玉米粒种下去不需要太远的间隔。盼盼按照妈妈教自己的，一点点地把玉米粒放下去。放完后，他回头朝妈妈问道：妈妈，这样可以吗？刘月连忙朝他竖起大拇指：对，就这样，我们盼盼可真聪明。孩子受到了鼓舞，干活起来更卖力了。他一点点地把手上的玉米粒放在土里，然后轻轻地覆盖上一层泥土，这就算可以了。刘月看盼盼种得起劲，也不管他，把这任务都交代给他。我们盼盼太厉害了，这些玉米都由我们盼盼种吧。我想有我们盼盼那么认真地种下去，玉米一定会快高长大，结出好多玉米的。妈妈的鼓励给了盼盼莫大的鼓励，小家伙哼哧哼哧地认真干活，心里也在希望这些玉米粒都能长出玉米苗苗，快高长大。第48章，盼盼的手有魔法。种好了玉米，刘月摘了点空心菜，就带着2个孩子回家。杨洋一直给妈妈炫耀着妹妹给抓的庞鱼，还说道：妈，我哥他们去湖沟里都没盼盼抓得多呢。是了，盼盼最厉害了。刘月夸赞道。对男孩子要养的这种庞鱼，刘月是一点喜欢都没有，不过几个小子喜欢捕捞放回家的水缸里养。
就连自家男人似乎对这种鱼也没有抵抗力。三人回到家的时候，爸爸陈忠还自行车已经回来了，正在劈柴。看三人回来，他放下斧子，擦了一把汗，回来了。刘烨笑道：“刚去种了点玉米，盼盼帮忙的。”陈忠朝闺女看去，夸道：“盼盼真厉害。”被爸爸妈妈夸奖的盼盼心里别提多开心了。一旁的杨洋只想着自己的庞鱼，提着水桶，连忙把水草去掉，告诉爸爸：“爸爸，你看，庞鱼好漂亮呢。”陈忠一听，顿时来了兴趣：“哪儿呢？”他上前接过孩子手上的水桶，只见水桶里有10-20条小鱼在游着，而这些鱼正是孩子口中的庞鱼。庞鱼体型越大，这身上鳞片的颜色就会越鲜艳，就连鱼尾鱼鳍也会变得更大更漂亮。而这水桶里的鱼就是又大颜色又鲜艳。陈忠只看一眼就惊呼喊道：“哟，这么多，还这么大呢！”杨洋自豪地抬着脖子：“厉害吧？”陈忠对儿子竖起大拇指：“厉害，厉害，这不简单啊！”杨洋随后加一句：“其实这是盼盼的功劳，盼盼捞的，他的手有魔法。”说到妹妹的时候，杨洋两只眼睛都仿佛会发光一样。陈忠闻声看向盼盼，耳边是杨洋夸张的描述。陈忠没全信，毕竟一个孩子有多大能耐，不过还是夸了又夸。他用手把水桶的庞鱼捞出来看了看，越看越喜欢。随后他让杨洋把鱼放水缸里，就水缸里先养着吧，家里也没地方养。换了几遍水后，杨洋才把鱼放水缸里。到了下午，几个哥哥就放学回来了，听说妹妹帮忙抓了好多庞鱼，一个个露出佩服和羡慕的表情。他们一个个就凑在水缸边上，看着里头不停游动的鱼。老四兴奋地想把鱼从水缸捞出来，可他的手一靠近，这鱼就跳着跑了，最后不得不拿了烧鸡过来捕捞。好看且长的鱼尾，还有这满身的红绿色间隔的纹身，几个孩子越看越喜欢。三哥哥还说道：“下次咱们去水沟里找鱼，一定得带上盼盼。”对。老四也连忙应道。现在的他对新来的妹妹是越来越喜欢了。说完，他还从书包里头掏出铜纸包裹着的3月炮，朝妹妹走去。“盼盼，给你。”四哥哥到盼盼跟前说道。盼盼看着哥哥手上纸张张开的3月炮，有些意外。“都给你。”四哥哥又接着说道。他之前答应过盼盼的，回家给他带好吃的，正好路上遇到了3月炮，虽然不多，但是也摘了好几个呢。盼盼一脸的惊喜和意外，小手缓缓地朝着哥哥伸去，然后抓了2颗3月炮，抿着唇说：“谢谢。”“不客气，你都拿着吧。”四哥哥别扭了一下，直接把带着纸包裹着的3月炮放盼盼手上。等他反应过来的时候，四哥哥已经跑去干活去了。晚上，妈妈他们买了肉炖着冬瓜，等吃饱喝足后，刘烨才从屋内拿出一个收音机。几个孩子见到收音机，顿时哇的一声大喊：“妈妈，收音机！”老四先喊出来，莫等孩子的手摸上，被刘烨一把拍开：“着急什么呢？买回来还怕跑了吗？”老四干笑着缩回了手，但是脸上的开心掩盖不住。刘烨则朝老大老二两人看去：“你们2个看着捣鼓吧，我也不会。这种收音机可以插电，也可以用电池，不过不管是电池还是插电都不便宜。”2个大的被妈妈委托重任，拿过收音机认真的研究。倒是陈忠在销售员的提醒下知道开关等几个键，于是有爸爸的提醒，兄弟俩很快就琢磨出怎么收音，只是这声音还滋啦滋啦的，听不是很清楚。兄弟俩又拎着收音机拔高了它的天线，开始到处找信号。终于在一番努力下，这收音机收到了音了。“妈妈，好了！”杨洋在一旁激动喊道。盼盼一双晶亮的眼睛盯着收音机，大概没有想到这么一个四四方方的盒子一样的东西居然能有人说话。他回头朝妈妈看去，眼底里写着震惊：“妈妈，他会说话。”刘烨笑道：“对，这叫收音机，只要搜到台就会有人说话。市面上不只是收音机呢，还有录音机，听说还能录声音的，还有一个电视机能看人呢，就跟电影一样。”盼盼却越听越迷糊，一双狐疑的眼神地看着妈妈：“妈妈，什么是电影？”刘烨听到这明显一愣：“你不知道电影吗？”盼盼继续摇头，他真不知道。看着孩子这模样，刘烨朝一旁的男人看去，这年头怎么还会有人不知道电影呢？他把孩子抱了起来，小声地问道：“我们盼盼没看过电影吗？”盼盼依旧一脸迷茫地摇头。他说道：“姐姐说过电影，他们都说过，但是盼盼不知道。”这话说得很明白了。盼盼之前的2个姐姐看过电影，但是盼盼却没看过。别说电影院那要1-2分的票的电影，就是露天大队免费放送的电影，盼盼也没看过。刘烨想到这里，心口只感觉被针扎着疼。也对，以何家那条件要给孩子看电影，
那是分分钟的事情，没给盼盼看过，不正常却也正常。毕竟张局那人他也接触过了。他心疼地拍拍盼盼的后背，没事，我们盼盼以前没看过没事，等过2天，妈妈带你上街上去看电影去，你说好不好？好。第49章给盼盼的新衣服。孩子的事情给刘月不少的震撼，他临睡的时候又是对孩子一阵的心疼。陈忠安慰着他，都过去了，以后会好的。不过下次上街还得等到赶集日才行，热闹方便买东西。倒是第2天一大早，忙完家里的活后，孩子也上学去，刘月就开始捣鼓起昨天刚买回来的缝纫机。他之前学过几天缝纫机，虽然不算很熟悉，但是穿针引线、摆正衣服布料、脚踏都是知道的。他先是拿了孩子那些破烂的衣服试了试感觉，等找到感觉后，就开始把孩子们磨破的夏装一一用线缝好。缝纫机到底是缝纫机，比双手慢慢来回穿梭的缝要快很多，而且缝得更紧密、更严实。刘月是越缝越起劲。盼盼回来的时候，刘月已经完成了一批混小子们穿破的衣服。妈妈，什么声音？盼盼跑进来，好奇地看着。刘月立马停了下来，笑着看他。盼盼回来正好，来，妈妈给你晾晾身子。盼盼不解，不过还是听话地站在原地。只见妈妈不知道从哪里拿出来一个软尺，又拿出一个木棍一样的东西。来，盼盼，把手伸出来，妈妈给你量量尺寸。盼盼连忙点头，按照妈妈所说的张开双手。只见妈妈的软尺和那根木棍在他身上不停地比划。好半天，盼盼才反应过来，妈妈要给盼盼做衣服吗？对啊，妈妈给你做漂亮衣服。刘月一开始还想给孩子买成衣呢，毕竟成衣更方便快速。但是小孩子的成衣不多见，而且成衣价格比布料贵的不是一星半点，想到自家要买缝纫机，干脆就不买成衣了。他学过缝纫机，又每年给孩子们做各种衣服，对做衣服倒算是轻车熟路。他把一个个量好的尺寸看好，然后记在本子上。等记录好后，他就开始准备裁布了。他把布放在床上，这是家里最板正、最宽大的地方了。他先是用白色的粉笔在上面做记号，记好后才开始裁剪。盼盼全程都站在妈妈身旁，看着他忙前忙后。他倒是想帮忙，不过这种事情他完全没做过。他倒是看过何家妈妈做过，不过不是给他衣服，而是给2个姐姐做的。而他每次的衣服都是捡的姐姐穿过的旧衣服，打过很多补丁的。那时候他就很羡慕姐姐，为什么她们有新衣服穿，而自己却什么都没有。如今看着眼前的妈妈认真的给自己做衣服，盼盼心里不知道多高兴。孩子的眼神过于炽热，即便在认真在忙活的刘月也能感受到。他回头朝孩子看去，见孩子正紧盯着床上摆放的布料。盼盼开心吗？刘月出声问道。盼盼这才回神，朝妈妈连忙点头。盼盼很开心。他挪着步子，一点点的紧贴着妈妈，声音文文弱弱的说道：妈妈，盼盼好开心。刘月听到这话，反倒是心口坠了一下。他挤出笑容，冲孩子笑道：开心什么？因为妈妈给你做衣服吗？盼盼脸颊贴着妈妈的腰侧，点了点头。是的，妈妈给她做衣服了，这种感觉以前从没体验过。他以前以为每个人就是这样长大的，后来才发现原来不同的妈妈是不一样的。他喜欢这个妈妈，好喜欢，好喜欢。孩子眼底里流露出来的喜欢，刘月也都一一看在眼里。他朝盼盼笑了笑，说道：很快的，妈妈就给你把衣服给做好了。一块块的布料裁剪好后，刘月就开始做回缝纫机，然后开始缝纫衣服。右脚放在踏板上，随着一下一下的踩着踏板，上面的缝纫的针灸会一下一下的戳着布，然后再由着手缓慢的带着布往前走。盼盼看得稀奇，眼睛直勾勾的盯着缝纫针的位置。妈妈，他在走！盼盼惊呼道。刘月笑道：可不在走吗？不走这衣服就做不好了。孩子的衣服不大，裁剪好后只需要缝上就行。像上衣最多就是用手定几个纽扣，裤子就是在裤头串上橡皮筋，然后将它头尾连好，就算是做好了。很快的，一条裤子一件衣服就算从刘月的手上出来了。而盼盼已经盯着妈妈看了大半天。刘月从凳子上下来，甩了甩衣服，将线头全部用剪刀剪好，一条崭新的裤子就出现了，剩下只需要串上橡皮筋，上衣也是只需要钉上扣子。妈妈，做好了吗？盼盼上前，手放在妈妈的手臂上，问道。算是完成了，剩下的功夫就是钉纽扣，还有给你这裤子串上绳子。刘月给他解释着，又打开一个铁盒子，里头放着各种工具，有针线，有纽扣。他找了几颗同样的纽扣，放在盼盼即将的新衣服上摆弄着。最后他决定要4颗纽扣，而橡皮绳也是从那铁盒子里头拿出来的，细细的红白色相间的红色，是现在的人用的最多的橡皮绳了。钉纽扣的时候，刘月才好奇问盼盼：你哥呢？指的是杨洋。
哥哥出去玩去了。之前哥哥是和他一起的，但是后来就带着从水缸捞起来的庞鱼出门去了，去找小伙伴炫耀去了。听他这么一说，刘月嫌弃道：你哥真没用，还不如你。嘴上这么嫌弃，可刘月对几个孩子可谓是没得挑的。盼盼也补充了一句：哥哥很好，哥哥对他很好，不管是大哥哥还是小哥哥，全部哥哥都对他好，并没有因为他脸上的红斑而嫌弃他。他并不知道哥哥们能这样，多亏了有2个开明的好爸妈。钉纽扣和串绳子很快就弄好了。刘月弄好后，一脸满意的欣赏着自己的杰作。略带碎花的蓝色雀凉布，刘月在想，这衣服穿在盼盼身上肯定好看。来，盼盼，试试好不好看？刘月激动的起身，帮忙把盼盼的衣服脱下来，换上新的衣服。孩子皮肤似乎常年不怎么晒太阳，所以白皙得很。这蓝色的碎花布做成的衣服穿在孩子身上，显得孩子更加白，气色也好了不少。盼盼双手放在衣摆两边，看着妈妈脸上的表情，这是他有记忆以来还是第一次穿新衣服，所以整个人激动的不知道把手往哪里摆。妈妈，他紧张的喊了声。只见妈妈抬头冲他笑着说道：好看，盼盼穿上这新衣服真好看。直到得到妈妈的夸赞，盼盼脸上这才露出害羞的笑容。他紧张的问道：真的好看吗？然后妈妈继续点头：对，很好看，我们盼盼穿新衣服真好看。盼盼内心很激动，但是他不敢放声笑起来。他想，要是自己之前那2个姐姐肯定会很开心的笑的，但是他不敢，骨子里的怯弱让他不敢把自己的真实情绪全部倾泻出来。可知女莫若母，刘月明显感觉到孩子的拘谨，他笑着问盼盼：盼盼穿新衣服开心吗？孩子连忙点头：开心就说出来，不要光点头。盼盼看着妈妈没说话，只听妈妈问道：妈妈在问你，你开心吗？不要光点头，要说出来。小家伙这才咧开嘴，嘴角上的弧度可以告诉妈妈他很开心。说吧，刘月语气温柔地说道。孩子露出白嫩的小牙齿，在做了好久准备一般，终于一边点头一边开口：开心，盼盼很开心。有多开心呢？这话可把盼盼给为难住了。他的脑瓜子快速转动，似乎在想着用什么言语来表达自己的开心，可想了半天，他眼眶却红了。第50章，穿新衣服，盼盼好开心。盼盼的眼泪瞬间从眼睛流出来。刘月也没想到孩子刚才还笑着，怎么突然就哭了，连他都被打得措手不及，连忙上前给孩子抹泪，安抚情绪。怎么了？怎么了？我们盼盼怎么了？是不是妈妈哪里做的不好，把我们盼盼惹哭了？盼盼趴在妈妈的怀里，却一个劲的摇头。放出声音大哭后，盼盼的声音收不回来，只能继续哭着，用摇头来表示自己不是因为妈妈的原因。刘月当然也知道自己做的每一步都没什么问题，但是能让孩子哭得那么厉害，一定是哪里出问题了。孩子哭得很大声，似乎在放声大哭。盼盼很少在大家面前露出任何大笑和大哭，情绪一直都很稳定，就算是笑，也是抿唇微微笑着，给人的感觉就是一个很和缓，对什么事情都能轻松拿起放下的人。可他4岁都不到，那么小的孩子会变成这样，那是日复一日的折磨而形成的恐惧。他不是不想放声大哭，也不是不想笑，他是害怕，刻在骨子里的害怕。可今天他终于还是忍不住放声大哭起来。杨洋提着水桶带着小伙伴往院子里走的时候，就听到妹妹在那大声哭喊。他愣了一下，随后丢下水桶，也不管里头的庞鱼，赶紧往屋里跑。当看到妈妈抱着妹妹，妹妹在哭的时候，他一脸不解。刘月知道孩子需要发泄，赶紧用手挥了挥，示意杨洋赶紧出去。杨洋没办法，只好退了出去。本想带小伙伴来看水缸更多的鱼，毕竟他可是把自家妹妹夸得神乎其神。可现在杨洋只能双手挥舞着，明天再看吧，先回去吧。几个小伙伴不解，其中一个问他：杨洋，是你妹妹在哭吗？对啊，在里头传来的。杨洋不想他们参与自家的事，连忙打断：你们别理，这是我们家自己的事，你们先回去吧，等下次再来我家看。几个小伙伴见状也不好再逗留，又出去了。走之前他们还嘱咐杨洋，下次我们可一定会要来看啊。行行行。人走了后，杨洋又回到门口，看着里头还在大哭的妹妹，听着妹妹放声大哭，他有点难受。妹妹回来后相处了那么久，血缘和对这个妹妹的喜欢，让杨洋对待她的感情早就深了。现在妹妹哭得厉害，杨洋自己也犹如热锅上的蚂蚁，十分难受。他想找点东西来进屋哄妹妹，可最终却只能站在门口看着。盼盼哭了好久，直到声音慢慢的小下来，才算是哭完了。刘月也不问他，也不说话，就轻轻地拍着他的后背，让他感受到母亲在他身边。好一会，盼盼才收了眼泪，抬头羞赧地看着妈妈。
妈妈。刘月冲他笑着，心里好受些了没？盼盼点点头。妈妈温柔的声音告诉他，以后不开心、难过了，想哭就哭，知道吗？别憋在心里，这得多难受啊！说到后面，刘月声音哽咽，却只能忍着。盼盼点了点头。他还靠在妈妈的怀里，手揪着妈妈的衣摆。妈妈的怀抱太舒服了，他不想出来。那现在，你能告诉妈妈，为什么突然哭了吗？妈妈看你哭，妈妈也挺难受的，想知道我们盼盼都经历了什么。盼盼抬头看着妈妈，犹豫了一会，大概是大哭过后，盼盼心里畅快了许多。看着妈妈，盼盼也愿意说了。妈妈很好，盼盼的妈妈很好。盼盼第一次穿新衣服，盼盼好开心，有好多的开心。小家伙声音不大，但是每一句都在表达着喜悦。以前盼盼那个妈妈没给盼盼新衣服，打盼盼，说盼盼是讨债鬼，盼盼没穿过新衣服，盼盼第一次穿新衣服，盼盼开心。哭过后再说这些话，盼盼没那么大压力，也不再有伤心的感觉。他感觉自己好像逃出升天了，来到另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世界里。孩子短短的几句话，看似轻松的诉说，刘月却很难去想象他以前过的是什么日子。他尽量从嘴角挤出笑容，安抚道：没事没事，都过去了。以后我们盼盼啊，会有数不尽的新衣服，不单只有新衣服，妈妈还会给你做漂亮的裙子，吃好吃的，玩好玩的。我们盼盼啊，以后是我们家最幸福的人。还有啊，以后开心就大声笑，不开心了就哭，知道吗？别憋着，你看你哥哥他们不也这样，又不丢脸，没人会骂你的，知道吗？孩子继续点头，算是把妈妈的话听进去了。等安抚好孩子的情绪，刘月才把门口站了好一会的杨洋叫进来。杨洋，进来，带你妹妹赶紧洗把脸出去玩，妈妈还有事。好。杨洋这才赶紧进屋，他给妹妹找了她的毛巾，用水浸泡拧干，然后细心擦干妹妹脸上的眼泪，注意着她脸上的表情。面对哥哥的擦拭，盼盼又有几分害羞。他刚才哭那么大声，哥哥肯定都听见了。不过哥哥什么都没说，并且一边给他擦脸，一边说：以后盼盼你要是被人欺负了，哥哥第一个不答应，谁敢欺负你，哥哥就打谁。打，一天天就知道打人了。刘月嫌弃道。随后他又加一句：不过遇到蛮不讲理的人，还是可以打回去的，不能自己白白受委屈，在咱们家就没受委屈这一说。擦好的脸，刘月就让孩子出去玩。倒是盼盼看着自己的衣服，犹豫地说道：妈妈，衣服。他这新衣服想脱下来。刘月大手一挥，这新衣服就这么穿着，不脱了。以后我们盼盼都穿新衣服，不用羡慕别人家。说着，他又拉着儿子到一旁嘱咐了几句。随后杨洋过来拉着妹妹手：盼盼，我们走吧。看孩子跑出去，为此刘月才松了一口气。他知道盼盼虽然比刚回家的时候好一些，可心里还是积攒着不少事的，毕竟在何家生活了最重要的几年，他们一时半会是不可能用几句话让孩子转变过来的。不过没事，他们家有的是时间把孩子教育成那个活泼开朗的盼盼。第51章，盼盼超能力预测。杨洋带着妹妹出去，直接绕着村子走了一圈。他大喊着：我妹妹穿新衣服了。二婶，我妹妹的新衣服好看吗？好看。三伯，我妹妹新衣服好看吗？我妈用缝纫机做的。好看，好看。胡子，你看我妈给我妹妹做的新衣服，漂亮吧？你有吗？漂亮漂亮。一早上，杨洋就这么带着妹妹绕着村子溜达。盼盼最开始还不习惯，但是到了后面，面对别人的夸奖，他只能红着脸对这些长辈和哥哥姐姐们说谢谢。小孩子忘性大，不一会就把之前哭的事情忘在脑后，倒是穿着漂亮的衣服，整个人都是飘着的，被人一夸更开心了。中午哥哥们回来的时候，除了大哥没回来，几个哥哥轮番夸奖：真好看，我妹妹最漂亮了。说话的是三哥，还用画笔画了朵小红花和小星星，奖励给盼盼。四哥不知道从哪里找来了一面很小的镜子，让盼盼能看到身上穿着的衣服，你看多漂亮。盼盼看着镜子里头的衣服，害羞地朝着四哥哥笑着，好看。不过很快他又看到自己脸上的红斑，他头发长长了，都快遮盖住眼睛，却还是遮盖不了那个红斑。见他紧盯着镜子看着，四哥很快发现他看的是脸上的红斑。老四立马收了镜子，连忙说道：盼盼好看，你这鼻子像妈妈，而且眼睛也好看，跟哥哥一样的大个，这眼睫毛还长呢。听着哥哥这番话，盼盼一下子被转移了视线。知道盼盼以前在何家过得不好，几个哥哥轮番哄着妹妹开心。等到了下午回来的时候，几个哥哥决定把妹妹带山里去。今天放学的早，盼盼要跟哥哥一起去山里吗？三哥哥背上背篓，朝盼盼笑着说道：要。盼盼喜欢在山里的感觉，他总感觉山里有一种和城里不一样的东西，让他有种说不出的舒服。杨洋连忙说道：没准这次去又能发现好东西呢。他把之前的运气都归到盼盼身上，
说盼盼发现的。这么一听，三哥哥也笑道：“没准咱们这次真能托了盼盼的福，发现更多好东西呢。”老四应道：“山里野鸡多，野鸡蛋没准有的。”他还记着上次野鸡蛋的味道，可香了。而被哥哥们哄成有福的盼盼，只笑呵呵地看着哥哥们。在哥哥他们带上背篓、镰刀后，他则是空手跟上。这次大哥放学的也早，一并跟着兄弟几个上山。怕盼盼累，大哥直接蹲下来，朝老二说道：“把盼盼放我背上吧。”陈松觉得山路不好走，盼盼那么小，没走习惯山路，所以想自己背着他上山。不过在二哥哥准备抱上盼盼的时候，盼盼却拒绝了：“哥哥，我能走。”盼盼坚定的语气说道。倒是哥哥们劝说着，让盼盼上大哥的背篓，比起他自己走，背着更轻松。可盼盼却坚持：“大哥哥，盼盼想自己走。以前没机会走山路，可现在盼盼想走山路，想到处去看看。”陈松见他坚持，点点头：“行，听你的。要是累了，告诉哥哥，哥哥背你。”6个孩子由大到小，直接往山上走去，略显壮观。除了他们家的6个小孩，村里的其他大孩子和小孩也都纷纷带着背篓或者水桶的上山。有人上前打招呼，有人面对盼盼的红斑，嫌弃的不敢靠近。不过他们不敢在兄弟5个面前嫌弃，因为怕嫌弃被揍了。陈家那5个小子揍起来可不是简单的事情。不过虽然路上遇到不少人，但是大家都没有同行，各走各的道。附近的山头树木其实并不多的，就连松树都是之前大队的时候给种上的，而山顶之上则是长满了芒萁草。芒萁草有人割，所以每次都长不太长。近的地方没什么能给猪吃的草，几个孩子就商量往远的地方去。而一路上哥哥们说的最多的话就是问盼盼累了没。每次盼盼都摇头笑着说道：“哥哥，我不累。”山间小路，这个季节孩子能吃能玩的东西挺多的。不一会，哥哥们就发现一丛酸梅子，那是一种叶片和果实都小小的东西，会长刺，但是果实从绿色变成黑色后就会变甜。哥哥们发现后，立马给采摘递给妹妹吃：“盼盼，你吃。”哥哥们一个个都以盼盼为主。除了酸梅子之外，他们还遇到了一棵野桑树，虽然桑葚很酸，但是对孩子来说却也是一种不可多得的野果。哥哥们摘下的又大又黑的桑葚，第一个递给妹妹：“盼盼，快尝尝。”盼盼是第一次吃野桑葚，因为酸，整张脸顿时皱成一团。好酸！几个哥哥看着他那模样，哈哈大笑。盼盼被笑得也懵了，好半晌才明白他们笑什么，也跟着笑起来，哈哈哈。天色不早，孩子们也没在外面待得太久。盼盼看着哥哥们割猪草，而他和2个小哥哥摘桑葚，给爸爸妈妈和爷爷奶奶摘。小家伙哼哧哼哧的忙碌着，嘴里不停的念叨。而他在摘桑葚，2个小哥哥则是在采摘桑葚嫩叶。盼盼摘了会，跑过来看着哥哥们手上攥着的嫩叶：“哥哥，这个是什么？”“桑叶啊。”杨洋应道。“这个有什么用？”“拿回家煮烫，润肺的。”4哥哥回答道。每年这个时节，孩子们都会上山采摘野桑葚吃，同时也会摘点桑叶回家。桑叶切碎了，或者直接放猪肉汤泡，说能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等3人摘好桑葚和桑叶，3个大的哥哥也割好猪草，过来领着他们回家。而就在3人往家里方向走去的，盼盼突然停了下来。“怎么了？”杨洋在他身旁好奇问道。“哥哥，我们走这边吗？”他指着来时的路。杨洋点点头：“对啊，怎么了？我们走这边吧。”“为什么？”杨洋奇怪道。他告诉盼盼，从原路返回是回家最近的路，那条路倒也是能走，可他觉得没必要绕。倒是大哥听到2人的对话，直接说道：“就听盼盼的吧。盼盼今天心情不好，哄着点。”其余哥哥也都顺着妹妹来。回去的一路上，盼盼一直看着一个方向，他眼睛看到了，他看到一只灰色的兔子正在跑着，朝着他们这边的方向赶来。再要不了多久，兔子就会撞死在一棵松树下。这是盼盼看到的，而且距离兔子撞死的时间只剩下一点点了。他没告诉哥哥他们自己眼里看到的画面，这是他偶尔会出现的一种奇怪东西。只要他眼睛看到的和面前现实的东西不一样，就是在告诉他即将会出现的画面。这种画面不一定就是在短时间发生的，可能几秒钟后发生，也可能是10几分钟后，甚至10几小时。他也不知道自己怎么能看到这些，但是内心却能确定这是真的，因为已经不止一次发生了。以前在何家也发生过几次，包括他捡到的东西，也都是有1、2次因为自己眼睛看到了东西才捡到的。一路上，杨洋还在嘀咕，为什么从这里下路没那边好走呢？盼盼不敢吱声，毕竟是他提议来这边的。倒是大哥说了，杨洋走这里也没关系的。而就在他们一路往下走的时候，一只灰色的大兔子突然从林间蹦了出来，唰的一下窜得老远。杨洋走前头被吓了一跳，见是兔子，惊呼道：“是兔子，
吓死我了！他刚说完，那只灰色兔子却朝着面前不远处的松树撞了下去。砰！一声巨响，兔子应声倒下。第52章，两只兔子送上门。兔子！杨洋一脸震惊地看着应声倒下的兔子，他伸手指着兔子的方向，眼睛圆睁。其他几个也看到了这一幕，只觉得不可思议。二哥哥先说了句：“这怎么可能？守株待兔这种事情也只在故事里头出现过，还从没有听说过有兔子能蠢笨到这种地步，直接撞树死掉。”而就在他们准备上前的时候，盼盼突然喊了声：“哥哥，等等，还！”砰！随着他的声音响起，还没来得及说完，却见还有一只灰色的兔子撞向树干。还有一只，4个字没等盼盼说出来，又一只兔子撞死。这下盼盼身后的几个哥哥更震惊了，他们都是亲眼看到兔子撞死在树上的。这次不等盼盼开口，杨洋第一个冲上去：“哥哥，是兔子撞死了！”他直接上前拎起一只野兔的双耳，其他人也紧随着靠近。老四拎起了另一只，看向面前的其他3个哥哥。老三先笑道：“我还是第一次见兔子撞树死的，而且还是2只。”其他几个也是第一次见这种情况，不过不管怎么说，这却算是给他们白白捡了2只兔子。陈松看了眼昏暗的天空，催促着弟弟妹妹：“好了，把兔子捡上，咱们先下山吧。”说完，他还提醒老三：“天黑路不好走，老三你牵着点盼盼。”目光落在盼盼身上的时候，陈松这个做大哥的眼底里多了不少疑惑。盼盼突然的拐道，还有刚才说的话，都让他感到吃惊和意外。难道盼盼早就预见了这一幕？否则又为什么突然要去拐道？不过现在天要黑下来，也不给陈松继续思考的机会，他们就要匆匆下山了。到了山脚下，村里下田的村民正紧赶慢赶地赶回家。当看见兄弟几个带着妹妹从山里回来，大家都打了声招呼，而很快就有眼尖的人看到两小的手上提着长长的兔子。“你们打兔子了？”有人惊讶道。杨洋举高了手中提着的兔子，大声喊了声叔，乐道：“是啊，在山里弄的，厉害吧？”那人一看可不止一只兔子，是2只呢，朝着几人竖起大拇指：“行啊，这兔子最狡猾了，你们居然也能逮得了。”对方佩服的时候还有羡慕。虽然这兔子不好抓，素有狡兔3窟的名声，可也不是这兔子就抓不了。一来野外兔子灵活洞多不好抓，二来还不好遇见。杨洋直接应道：“评叔，我们这可不是抓的，是兔子自己撞在树上死掉的，让我们发现了。”那叫评叔的一听，自然露出一脸不相信：“这怎么可能？他还从没听过这么傻的兔子呢。”杨洋继续解释，就连老四也解释上了。孩子们一解释，评叔倒是有点相信了。很快有人围了过来，当看到孩子们手上提着的兔子，羡慕又妒忌啊。这年头可不是当初吃大锅饭一个大队的时候，分了田土地那些改了级后，野地里抓的野兔野猪，谁抓就是谁家的。这也是为什么杨洋敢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大声的吆喝他们的壮举。在大人一声声的羡慕中，作为兄妹之中的老大和老二这才催促着弟弟妹妹回家。而陈忠家几个小子抓兔子的事情不消一会将在村子传开。“妈，我们回来了！爸，我们回来了！”还没进院子，杨洋就冲着院内大喊。刘月正好在家，还和陈奶奶嘀咕几个孩子怎么还不回家，也不看看都什么时候了。这话音刚落，正好就听到了屋外传来杨洋的呼喊声。刘月站在厨房，直接朝外面的人喊道：“要死啊，这么晚还不回来，小心让老虎抓了去！”他这嘴上吼着，可心里却都是对孩子的记挂。刘月文化不算高，加上从小在家被当成小子养，道理都懂，但是有时候就多了汉子的味道。当然该温柔的时候他也懂温柔的。杨洋自然知道妈妈是在担心他们，他蹦跳着进屋去，直接冲到厨房。“妈，你看！”他直接把手上的兔子举高，呈现在妈妈的面前，好邀功受夸。可他哪里知道自己这突然的举起兔子，毛茸茸黑乎乎的出现在跟前，直接把妈妈吓得不轻。等看清楚是只兔子，刘月气不打一处来，他一只手捂着胸口，一只手朝儿子脑袋拍去：“要死啊你，吓死你妈了！”杨洋轻松躲开妈妈的拍打，笑着说道：“是妈妈自己胆小，关我什么事？”刘月气得瞪了他一眼，又看向厨房外的老大等人，他连忙问道：“这兔子哪儿来的呀？”几个孩子虽然皮，但是他还不相信什么准备都不做，没有工具的情况下就能抓只肥嫩的大兔子回来。杨洋笑道：“我抓的呀。”刘月可不信他胡诌，拉开他走了出去。当发现老四手上还有只兔子的时候，刘月小心脏有些激动和震惊，他连忙问大儿子：“老大，这野兔你们抓的？”“妈，是撞树上撞死的。”老三直截了当的回答。听到这里，刘月愣住了有好几秒，他整个人像石化了一样，显然不相信孩子们说的话。
可向来不会说谎的老大应了声：“妈，老三没骗你。”少话却真诚的老二也点了点头。盼盼更是详细解释：“妈妈，我们没走过去，兔子砰就撞树上了，然后又砰又一直撞树上了，哥哥没骗你。”孩子一个个都诚实的证明。刘月这回更实话了。陈奶奶也听到他们说话，拄着拐杖缓缓走出来。她看着孩子们手上提着的野兔，这哪儿来的傻兔子啊？这就撞树上死掉了。杨洋耸肩：“我也不知道，反正是有2只兔子了。”他说着靠近妈妈，问道：“妈妈，咱们家今晚焖兔子吃呗？2只呢，我们一家都能吃。”刘月好一会才反应过来，指着老五的脑袋：“吃，就知道吃。”第53章，哥哥，我也想帮忙。倒水，生火。厨房里头，老四老五哼哧的合作干活。他们要烧热水，给兔子去毛。老大把猪草剁好，丢到猪圈去。老二也没闲着，喂鸡喂鸭。老三被叫出去喊爷爷和爸爸回来。兄妹6个，就剩下盼盼一个人闲着。他看这个哥哥干活，看那个哥哥忙碌，他想上去帮忙，却又不知道怎么开口。一同没干活的人还有陈奶奶。看孩子那焦急想要上前帮忙的样子，陈奶奶拉了盼盼的手：“不着急，咱们坐着，不忙。”盼盼点点头，可其实他还是想帮忙。最后，盼盼跑到猪圈边上，看大哥哥摸黑剁着猪草。大哥哥，他喊了声，然后挪着步子在大哥哥身旁的位置蹲下。陈松应了声，朝妹妹看了眼。此刻他脑海里还在想下山时候盼盼的奇怪举动，不过他没问，而是观察着盼盼。盼盼盯着那破砧板和他刚剁的猪草，他好奇地指着砧板上的猪草：“哥哥，这个就是给猪吃的吗？”“对。”“哦。”盼盼应了声。大概过了有好几秒钟后，盼盼突然多了一句：“我长大后也帮忙。”听着妹妹那奶糯的声音，陈松突然在想，是不是自己想差了？盼盼算下来，其实连4岁生日都没过的孩子，又怎么可能有什么本事遇见一些事情呢？是巧合吧？可看着不像。只是这个疑问一直压在他的心里，即便没问盼盼，却也没去掉。等陈老爷子和陈忠回来的时候，锅里的水已经烧开了。妈妈去菜园了，杨洋只能等到爸爸回来的时候，赶紧把这件好事告诉爸爸。路上的时候，老三其实已经把事情跟爷爷和爸爸说了，所以杨洋在说的时候，家里2个男人没那么震撼。不过陈忠还是很开心，孩子们运气那么好。你们可真厉害了，这野兔就是我上山逮也逮不了啊！你们直接就见撞死的了。杨洋说：“还是盼盼厉害，他说拐刀走，我还嫌远呢，没想到居然就遇到2只大兔子。”他庆幸道：“幸好大哥说听盼盼的，不然就遇不到了。”陈忠听到这话，朝外头正望着的盼盼看去，有些意外的眼神一闪而逝。他随后又笑着道：“你们运气好啊！”夸完孩子后，陈忠也不再废话，和陈老爷子赶紧把野兔处理干净，然后下锅烹炒。这样难得的兔肉是一家子不可多得的营养和美味。要不是天气热，陈忠都想留1只明天再做，不过现在只能2只一起给煮了。家里上一次吃兔肉大概是好几年前了，那时候盼盼还没出生，杨洋还小，所以这次再吃兔子算是陈家人第2次吃。家里也没什么好的调料，就用酱油和一些本土老酱，加上杂七杂八焖煮。因为要去腥味，还往里头弄了姜片和酒。可能太久没吃肉，也可能焖得太香，这一大锅的兔肉还没起锅就已经香飘10里。有人听说陈忠家抓了2只兔子，吃着饭的时候也跑过来看个究竟。当然，对方这么做也有他的小心思，就是想加块肉尝尝。陈忠在厨房忙活，刘月在院子里给孩子洗那脏兮兮的衣服。人到了跟前，嗅着味道对刘月说：“阿月，听说你家抓了2只野兔，这是在焖着兔肉吗？”刘月也没瞒着，应了句：“是啊。”因为他知道瞒不住，也没必要瞒，毕竟也不算大事。那人一听更激动了，伸长脖子往他家厨房的方向看。刘月刚好拧了衣服，喊小子过来晒衣服，然后甩干水，起身道：“阿梅，你吃个饭也能跑那么远，不费腿啊？”他那意思很明白了。叫阿梅的悻悻笑道：“阿月，你这话什么意思呢？我就是好奇，过来看看。我虽然出生在农村，还没凑近见过兔子，想着过来看看，没想到你们都开煮了，怎么还看不得了？”刘月知道他想讨吃的，但是他平时最讨厌这种打秋风的人，这为人还小气。他用脚踢了一下边上的东西：“要看看这个吧，挖的肠子玩意，随便看。你要带回家我也不介意，不过这里头还有屎，我打算拿去埋桃子底下去的。”阿梅顺着他说的看了过去，下一秒哦的一声，赶紧往外退了2步。他这举动惹得刘月笑了笑。阿梅气不过：“阿月，有你这样的吗？我就好奇。”“好奇你就看呗，肉都锅里炖着，屋子里黑灯瞎火的，实在什么都看不了。
你要好奇，这里有肠子。又或者，你等下次我家再抓了兔子，到时候往你家走一圈再回家呗。阿梅被他这话气得半死，他正吃饭呢，吃饭的时候最怕说屎是尿的，更何况还是兔肠子带屎的玩意。一瞬间，碗里的饭菜都不想吃了，连飘出来的兔肉味也闻不香了。也不知道是阿梅这脸皮挂不住，还是怕了这肠子屎的，最后气呼呼的走了。刘月看他离开，这才乐呵呵的进屋。陈忠看他进来，连忙说道：“可以吃饭了，让孩子们准备吧。”刘月应了声，朝着外头大喊了句：“吃饭了，赶紧来收拾。”孩子们听了，一个个涌上。盼盼想上去帮忙，却被哥哥拦了下来。“盼盼，你坐着。”四哥哥将他抱起，直接往凳子上放去。盼盼小声说了句：“哥哥，我也想帮忙。”“不用，你坐着吃饱饱就行了。”盼盼没办法，只能等着。哥哥们各自忙碌，盛饭的盛饭，爷爷奶奶在旁边坐下，笑着等着孩子上菜盛饭。厨房里头，陈忠铲好2盘子的兔肉，递给老大和老二，并嘱咐他们小心点，别洒了。他还要把锅给洗了。刚才谁来了？一边用刷子清洗着大锅，陈忠问一旁的媳妇：“还能是谁啊？”“老金家的。”一听老金家的，陈忠就知道是老金媳妇阿梅了。他又问道：“他来干什么？”“还能干什么？闻见肉香了呗，被我恶心出去了。”刘月说起这个，还忍不住笑。也是这阿梅怕别人说屎尿屁，不然还哄不走。他就跟个苍蝇似的，哪儿香哪儿臭都想粘上去，还嫌弃屎味呢。陈忠看着媳妇脸上的得意，笑道：“行了，吃饭的时间呢，还说这个。”他把锅快速刷好，又安慰媳妇：“他们这种人就这样，不给他们脸色就行了。”“那可不行，我可忍不住。”刘月说完，才赶紧出去吃饭。第54章，老天爷给的好处。2大盘子的兔肉，再加一个空心菜，此刻陈家人眼里头，这绝对算得上是盛宴了。一只兔子好几斤重，2只就更多了。孩子们夹肉吃得不亦乐乎。当然，孩子们也孝顺，遇到了一大块那种只有肉的，会给梁老夹碗里去。“爷爷奶奶，你们吃。”梁老连忙点头说好，乖乖。盼盼也学着哥哥的样子，给靠着自己最近的妈妈夹好吃的兔肉。“妈妈，你吃。”刘月看着碗里的肉，那个高兴啊，我们盼盼可真孝顺，妈妈心里真高兴。整顿饭一家人吃了好久才算吃完，最后还剩下几块肉，刘月放好，说明天煮粥的时候混进去吃。吃饱饭后，孩子们休息了会，去做作业的做作业，洗澡的洗澡。陈松是最早一个洗完澡的，他在院子吹风，正好爸爸和爷爷出来抽烟。爷爷先抽完烟就进去休息了，见只剩下爸爸一个，陈松心里还在想着盼盼拐道的问题。他上前决定把自己心里的疑惑跟爸爸说了。他是一个坚定的唯物主义者，所以他有点不相信盼盼有什么高超的能力。但是盼盼的做法又很奇怪，他对爸爸说盼盼也没走过那条路，怎么就突然说要从那拐呢？爸，你说奇不奇怪？而且第2只兔子没撞之前，他还出声阻止我们靠近，似乎早就知道还有兔子要撞树上去。他皱紧眉头，自己所学的知识告诉他这不可信，但是种种迹象又让他疑惑。陈忠听了大儿子的话，并没有马上回答，他沉吟了半晌，才说道：“这种事2个解释吧，要么就是盼盼刚好想走那边，孩子嘛，爱玩爱闹，不奇怪的。”顿了顿，他又接着说道：“这第2个，我们这边老人有说法，小孩子没到6、7岁，天眼是没闭合的，你妹妹可能看到了你们看不到的东西。”可……陈松刚想说话，却被爸爸伸手打断：“我知道你想说什么，可是有很多事情是你说的科学解释不清楚的。”扫除封建迷信已经很多年了，但是陈忠豪歹活了30几年，见过的事，吃过的盐，都比眼前这个以科学为主的儿子知道的多。他知道有很多东西不是1、2句话就能解释清楚的。陈松知道爸爸的意思，点了点头：“爸，你说的也是。”陈忠继续说道：“咱们村里以前也不是没怪事发生过，盼盼能看见你们看不见的东西而已，别想那么多，等大点就好了。”不过他也叮嘱自家儿子，这个事情你们兄弟几个知道就好了，别说出去。孩子本身就在舆论的风口上，陈忠不希望因为什么小事而影响孩子。而陈家这边是捡了2只撞树死的兔子，运气不是一般的好，但村里的其他孩子却有上山摔伤的，可谓是一家欢喜一家愁。晚上，陈忠夫妻休息的时候，在盼盼睡着后，陈忠说了老大跟自己说的话。刘烨听了有些惊讶，看样子还是咱们盼盼的功劳。陈忠点了点头，可以这么说吧，没他拐道走，也遇不到这2只野兔子。刘烨开心道：“我闺女就是厉害在，拐得到也能带2只兔子回来。”想到什么，刘烨激动道：“阿忠，你说这孩子身上是不是有什么东西啊？”
想起之前的金戒指、金项链，现在又是野兔子，这孩子好像周身就带着莫大的运气。陈忠知道他想说什么，笑着道：“可能是吧，毕竟孩子这脸这样，老天爷也看不下去，给了他好处呢。”刘烨听丈夫这么说，却说道：“切，要真是这样，我宁愿不要这福气，只想盼盼这脸好起来。不说脸上留了个那么大的红斑，更何况盼盼是女孩子。虽然女孩子未必要靠着好看的脸嫁人，但是也需要正常一点，这样跟普通人格格不入，终究会被人当作异类。”刘烨说：“宁愿家里穷着点，一家人好好的，也不想孩子遭罪。”可心里这么想，刘烨却也知道什么都做不了。第55章，哥哥带你去好吃。天气渐渐地热了，中午的时候，太阳照下来，四周都像是有蒸汽在冒着。午后，田里不忙，刘烨则是去菜园整理一下。接下来慢慢的，菜园的瓜果蔬菜就会多起来。而前2天刚栽种下去的玉米，却出乎意料的长得飞快，已经出了2片叶子了。要知道，这才过去2天啊，以刘烨往常种玉米的情况，这个时候玉米应该才刚冒出笋芽来。他上前查看，很快产生了疑惑，奇了怪了，这玉米怎么这次长得那么快？他用手拨弄了玉米苗，这玉米种子种下去，一般快的玉米第2天开始冒芽，然后到了第3天可能就破土而出了。可刘烨家的玉米现在居然长出地面好几厘米了，而且都开2叶片了。这种奇怪现象他还是第一次见，而且是全部都长出来了，多的3片叶子，少的也有2片叶子。正巧有人挑着2个簸箕经过，簸箕上面放着菜苗，大概是要挑到另一边菜地栽种。看他蹲在地上，对方大声问道：“阿月呀，看什么你？”刘烨还没来得及说话，那人又说道：“你家玉米都长这么高了，什么时候种的？”那人显然也有些意外，因为他记得好像前2天刘烨家这菜地还空空如也。刘烨应道：“种好几天了。”他没说2天，要说2天，可得把人吓死。正巧对方簸箕里有黄瓜苗，也有准备移栽的玉米苗。刘烨又问：“你家玉米苗啥时候种的呀？都可以移栽了呀？”“种10多天了，才长这么点大。我家那个前2天让我移了去种，我说还小呢，怕死了，今天才挖。”刘烨看着对方簸箕上的玉米苗，大不了自家苗多少，而人家种了10多天了，他家的才种了2天。对方说了几句话，就急着去种菜了。人离开后，刘烨看着菜地的玉米苗发呆，他不知道自己哪个步骤出的问题，而且这问题还挺好，毕竟谁不希望种菜赶紧长大？可他想了半天，这和往年种的步骤一样，地里连肥都没施，就怕苗太小给烧坏了。而唯一不同的，大概是这玉米好像是盼盼帮忙种下去的，总不可能是盼盼的原因吧？可这样的想法也只在刘烨脑海一闪而过，他没往心里去。而等他第2天再来地里的时候，昨天的玉米苗今天又高了一大截，2、3片玉米叶子也在伸长了，可以移栽了。这样快速生长，倒让刘烨有些慌了。这玉米苗是吃了什么怪物啊？长这么快？可好奇归好奇，刘烨还得把玉米苗赶紧移栽，不然等明天万一长更高，根茎都长多了，再移栽就不好缓苗了。盼盼和哥哥在村里绕着祠堂边上的水塘跑着，有村里的小伙伴在池塘边上用罐子抓着小蝌蚪。杨洋让盼盼别玩这个，劝说道：“小蝌蚪黑乎乎的，没什么好玩，哥哥带你去好吃的吧。”最后兄妹俩跑到距离自家菜园地不远处的地里，挖着开着粉色花的炸姜草。这种草的叶片和花梗酸爽得很，小孩子喜欢玩，偶尔还会咬着吃。而它们底下还会长一个水晶一样的小萝卜，也叫水晶萝卜，这是小孩子的最爱。而且这种植物的繁殖能力很强，不管怎么清除，只要有一粒种子掉落，都除不干净，然后越长越多。大人都怕了这种草，菜园里只要出现，都赶紧挖了，堆着沤死那些细粒的。但是小孩子喜欢挖，挖了后种子散落一堆，然后被大人看见了骂，但却也改不了这顽皮的性子。杨洋倒是想去菜园地里挖，因为菜地里的炸姜草的底部根更大，可他不敢，因为他每次挖都要被妈妈打一顿，现在不敢了。盼盼倒是挖着挖着，见妈妈在菜地里忙活，赶紧带着他和哥哥挖的战利品去找妈妈。第56章，帮妈妈种玉米。妈妈，两人跑跟前，刘烨笑问道：“你们这是去哪里啊？”哥哥带我找好吃的。他拿出一颗水晶萝卜，擦干净，递到妈妈面前：“妈妈，你吃。”刘烨见是水晶萝卜，朝杨洋看去。不等妈妈开口，杨洋赶紧解释：“妈，我们是在野地里找的，没去别人家的地里，也没在自家地里。”刘烨听了眼神才收回。他对盼盼笑道：“我们盼盼自己吃吧，妈妈不吃，这是小孩子吃的，不是小孩子就不能吃了吗？”盼盼问得认真，伸手递东西的姿势还维持着。刘烨是感动又无奈，他拍拍手，接过盼盼的水晶萝卜：“行，妈妈吃。”
看妈妈吃了水晶萝卜，盼盼又问妈妈：“妈妈在种什么？”妈妈种玉米呢。这不，我们盼盼帮忙的玉米长得飞快，妈妈给他换地方栽，这样玉米才能结果子。那我也帮妈妈。小家伙一脸认真，可他哪里会啊？刘月又不想打击了孩子的自信心，最后只说道：“那你要帮忙，可得听妈妈的话。”好，盼盼听话。虽然种玉米苗对刘月这些大人来说是很简单浅显的事情，但对盼盼来说却是有挑战的。孩子想帮忙，刘月也不会打击他们的积极性。他告诉盼盼，先是在除好的种玉米地里给他挖好一个个的坑，然后往里头浇水，浇上水后再把玉米苗直立的放上去，固定好方位，开始覆土。你看，这样就好了。等全部种完，再一个个都浇上一遍水。盼盼认真的听着，然后就按照妈妈演示的动作，将玉米苗放在浇过水的泥坑里，再覆上土。他种的不算特别直立，一旁的妈妈还帮忙扶正了。妈妈，为什么要先浇水？盼盼站在妈妈身旁，似乎有些不解。刘烨解释道：“因为玉米是一种吸水特别快的农作物，在坑底里浇水，这样遇上大太阳的时候，它这苗也能晒不死。”盼盼听了点点头，但并不完全理解。不过这并不要紧，他只需要帮得上妈妈的忙就行了。杨洋看妹妹这么勤快，自己也不能懒着，就化身提水小能手，将一桶桶的水从水沟里带到玉米地里。虽然两个孩子的帮忙力道不大，但是却也算帮上忙了。加上和孩子的互动，也让刘烨心情好起来。孩子哼哧哼哧的，明明热乎乎，额头背上都是汗，却也没有要停下来的意思。刘烨甚至好几次催促盼盼，累了就先休息吧，妈妈能忙得过来。可盼盼却摇着头，说着盼盼不累，盼盼帮忙。还别说，有两个孩子在，刘烨这种玉米的速度也快了不少。天还没完全黑下来，这玉米苗就全部种下。剩下几棵比较弱的苗，刘烨本想着没地方种了，就丢掉算了。而一旁的盼盼见状，问妈妈：“妈妈，这个不要了吗？种不下了，看看别人要不要吧。”听到这话，盼盼看了看妈妈，又看看玉米苗。突然，盼盼说道：“种家里好吗？家里的院子还有空着的地方呢。”刘烨一想，好像围墙是可以塞几棵。他不想孩子不开心，笑着道：“行，那就回家里种吧。”收拾好后，给玉米地浇上水，刘烨才带着两个孩子回家。盼盼热的头发都浸湿了，额头的刘海贴着额头，成了一缕缕的，遮住了孩子的眼睛。刘烨看盼盼几次拨开刘海，又因为刘海可以遮住红斑而拨了回去。盼盼头发是不是长长了？他牵上盼盼的手，笑着问道。盼盼抬头朝他看过来，笑着摇头：“妈妈，没事。”他觉得头发长长了挺好的，这样就能遮盖住他的红斑了。来陈家的时候，盼盼剪过一次头发，是何家妈妈给他剪的，当时他还不大乐意，但是他不敢反抗。可现在的妈妈，盼盼觉得是可以商量的，所以想和妈妈商量，可不可以不剪头发。妈妈，我不想剪头发。盼盼又加了一句：“为什么啊？”刘烨不解：“你这头发太长了，遮盖到你的眼睛，这样看不到人呢。”不过说完后，刘烨大概又理解了孩子的意思。再到院子的时候，刘烨将盼盼抱了起来，笑着问道：“我们盼盼不愿意剪头发，是不是因为脸上的东西啊？”盼盼点点头，他用手盖住脸上的位置，小声的说道：“这样别人看不见盼盼。”刘烨听了不好受，虽然孩子比之前开朗了很多，但是他心底里这些自卑却不是一天两天能解决的。刘烨不希望孩子活在自卑当中，只能用温柔的话语哄着孩子：“盼盼，你别怕，每个人呢都有自己的不同，你这个脸上的就是一个好看的牡丹花，你没看过牡丹花，以后有机会妈妈带你去看，你就知道你这脸上的东西其实是很漂亮的。”“真的吗？”“当然是真的，难道妈妈还会骗你吗？”“妈妈从来不骗人。”刘烨认真说道。盼盼看着他，似乎在想他话里的真实性，可毕竟是个4、5岁的孩子，懂得的东西并没有多少。盼盼在犹豫半晌后，最后点头同意。他说道：“妈妈，我相信你。”刘烨这才松了一口气：“相信妈妈就行，妈妈不会骗你的。等会妈妈给你把头发修一下，这样你能方便看东西。”“好。”第57章，盼盼的红斑减少了。刘烨准备了剪刀，让杨洋准备了水和毛巾。等盼盼做好后，就开始剪头发了。他头发柔顺细腻，就是大概因为营养不良的缘故，所以显得有些发黄。不过他随了刘烨的基因，头发很多，茂密得很。刘烨看着孩子那么好看的头发，都有些舍不得剪掉。不过他还是用梳子给孩子把头发梳好，一边梳还让盼盼闭上眼睛，量一下盼盼需要剪多少头发。为了剪得好看些，刘烨把孩子的头发梳得整整齐齐，看得清清楚楚。而就在这时，刘烨却看到盼盼脸颊上的红斑，愣住。他眼睛巨睁，似乎是看到什么震惊的东西。
盼盼见妈妈没动，连忙问道：“妈妈，怎么了？”刘月的手指放在盼盼的眼尾下方的位置，仔细观察他脸上的红斑。盼盼，你这个是不是退了些了？刘月带着不确定的语气问盼盼。盼盼斜着眼睛，用余光看妈妈，好奇问道：“妈妈，你说什么？你这红斑是不是在减少了？”刘月又说了句。他用指甲盖比对了一下盼盼脸上红斑的位置。如果他没记错的话，盼盼刚来的第一天，在孩子睡着之后，刘月是有反复看过孩子脸上的红斑。当时白天的时候，孩子刘海遮住了眼睛上方的大半红斑，可还是能看到不少。自己那时候想着孩子有这样的东西，心里肯定不好受，不会随便让看，怕吓着孩子，就没去盯着看。睡着后，他反复看了好久，是把孩子脸上的红斑看得清清楚楚的。红斑除了没头发遮盖的地方，都到颧骨的位置，红色的吓人，而上方更是直接到了刘海边缘。可现在他发现盼盼颧骨位置地方的红斑有在往上移的架势。为什么能确定？那是因为盼盼颧骨位置的地方红斑里头是有一个小小的黑色的痣，虽然有些昏暗，但是刘月眼睛好使，能看到红斑现在往痣的上方移了。妈妈，真的吗？盼盼听到这话，眼睛顿时亮了起来，他急忙地问着妈妈，迫切的想要知道答案。听着孩子的话，刘月按捺住内心的激动，放缓了语气：“妈妈给你看看，看是不是真的。”盼盼赶紧点头，坐直了身体，下巴微微抬起，让妈妈更好的观察。刘月倒是没马上检查清楚，而是朝不远处的杨洋喊道：“杨洋，去把煤油灯点了拿过来。”“怎么了？”杨洋不解道。“让你去拿就去拿，说那么多。”杨洋这才连忙跑进屋去拿煤油灯。他点上后才给妈妈拿出来：“妈妈，给你。”刘月把煤油灯的油芯拧长，让火光更加的亮堂，然后微微靠近盼盼。他安抚道：“盼盼，别怕呀，妈妈就是靠近些看。”“我不怕。”比起红斑消失的喜悦，盼盼完全不怕煤油灯会灼烧到自己。杨洋见状，也站在妈妈跟前，看妈妈仔细观察，自己也伸着脖子看着。“妈，怎么了？别说话。”杨洋吓得连忙捂嘴，又朝盼盼双眸对视。这一次更加清晰地看着盼盼的脸颊，刘月终于可以确定，孩子脸上的红斑真的上移。“盼盼，你脸上的斑真的往上移了，少了好些。”其实对比整块红斑，这上移的位置很少，但对刘月来说却值得高兴坏的事情。盼盼也是连忙惊呼：“真的吗？真的吗？”“是真的，是真的。”刘月连连点头，因为激动高兴，眼眶都热了。杨洋也连忙问道：“妈妈，你是说盼盼脸上的红斑少了？”“对，真的。我看看。”杨洋靠近些，试图能看出哪里减退了，可他哪里会看啊？虽然和盼盼待的最久是他，但还真没怎么注意这些细节。不过他还是朝盼盼说道：“盼盼，真的少了哦。”妈妈说完，又听哥哥这么说，盼盼别提多激动。“真的吗？”“对，是真的，哥哥不会骗你的。”“真好。”要不是因为坐在凳子上是要剪头发，盼盼恐怕都要蹦起来了。他双手紧紧抓着大腿上，小脸上因为喜悦而红扑扑的，连眼底里都变得开始有光了。刘月激动过后，这天也越来越黑了，说着道：“咱们先把头发剪好了，等你爸他们回来，告诉他们一声。”盼盼乖巧的点头：“好。”接下来，刘月给盼盼剪头发的手都在颤抖的。一旁的杨洋一直盯着妹妹脸上看着，似乎想把那红斑看消失。这个给盼盼刘海剪平也不需要什么技术，刘月拿剪刀，只要随便把它剪齐平就可以了。3下5除2地，很快就剪好了。好了，剪好了。刘月把盼盼脸上的细碎头发擦干净，笑着看孩子的脸。额头的刘海剪短后，孩子显得更有精神了。盼盼感觉自己的视线也好了不少，抬头看着妈妈，小心翼翼地问着：“妈妈，好看吗？”“好看，好看，特别好看。”因为盼盼相信妈妈的话，所以听到妈妈的话，这脸上都害羞起来。给孩子剪好头发，刘月就给盼盼洗澡，顺便把头发洗干净。孩子刚洗完，家里的其他人都回来了。刘月赶紧把盼盼这好消息告诉了家里人。陈忠一听，激动地问道：“真的吗？”他也上前给盼盼上下检查，仔细看了看后，他也喊道：“是好像少了不少。”刘月拍了他手：“什么叫好像？就是少了。”陈忠憨憨笑道：“是，我说错话了。”不过等晚上夫妻俩休息的时候，陈忠还是疑惑问妻子：“盼盼脸上那块红斑真的少了吗？”刘月刚准备躺下，听到丈夫这话，连忙坐起来：“你以为我骗你呢？”“不是，我就是之前没看太清楚，现在也不确定，所以才问问你。”刘月哼了声：“这话你可不要在孩子面前说啊，我能这么说，那就是真的。”“我知道，所以我这不是私下问你吗？”陈忠连忙解释：“他当然希望孩子好，
但不希望是空欢喜一场。刘烨解释，孩子回来那2天晚上，我都悄悄看了他脸上的红斑，当时就在那个痣下头，现在挪上去了，总不能那痣跑下去了吧？陈忠想想也是，他说道，这是个好消息，没准孩子以后这红斑会慢慢消失，希望是这样。第58章，县城2次卖金子。盼盼红斑的事情也就在自家里头传了，外人倒是不清楚。而2天后没那么忙了，陈忠就开始打算房子申请的事情。夫妻俩休息的时候商量了一下，咱们要建多大的？陈忠问媳妇，你想要建多大的？刘烨反问丈夫。陈忠肯定想越大越好啊，家里这房子也是破破烂烂的，所以头顶的瓦都是修修补补，特别是遇上了雨季的时候，3天2头因为刮风下雨等原因漏水什么的，也因为屋子昏暗潮湿，老2口的腿脚也容易风湿难受。刘烨把钱拿出来仔细算了一下，100、200。上次盼盼捡的那金戒指，虽然家里奢侈的买了缝纫机和盼盼的手镯以及一些吃吃喝喝的，但是也就花了那么多。算了一下，现在加上咱们自己家这些年攒的，也还有700。你寻思寻思，这700块能建多大的？你要全部用完啊？陈忠有些意外。刘烨说道，孩子那么多，总不能就给老大和盼盼准备个房子吧，其他人也得要啊。咱们2人住老房子没事，毕竟咱们年轻，可爹妈年纪大了，得住红砖房吧，舒坦。听着媳妇这句话，陈忠心里感动的不行。媳妇，你真好，自家媳妇做什么事情都会想着他爹妈，这种感动不是随便东西能代替的。看着丈夫那一脸的感动，刘烨拍道，行了，别感动了，你对我好，对咱爹妈好，那都是应该的。再说了，爸妈对我也好。他还说道，我知道也问过别人了，咱们要是要1万块砖左右，能盖上100平了，1万块砖大概200、300对吧？再加上其他杂七杂八的，咱们这700够的呢。700块现在拿到哪个地方去，那都算是笔巨款了，也是能建不小的房子。要真100多平米的房子，除了客厅厨房之类，能给弄5个房间，要是房间弄小点，6个房间也都是够的。只是陈忠又想到一个问题，咱们这700块要用完吗？700用完的确能盖好房子，可不就没钱了吗？刘烨笑道，你忘了咱们盼盼捡的那金项链不是啊？实在不行，那金项链也卖掉算了。刘烨掂过那金项链了，那一条可比之前的金戒指来的要重，因为金项链除了链子之外，还有一个吊坠呢。刘烨说，你要担心，我过2天碰上赶集了，拿去当了吧，怎么样？夫妻俩对金子这玩意没啥喜不喜欢的，现在最重要就是钱的事，所以媳妇这么说，陈忠也觉得可以。不过这金链子毕竟咱们盼盼捡的，你可得问他。陈忠提醒媳妇。刘烨说道，行，我会跟盼盼商量的，孩子之前也说过最好卖了。这倒不是刘烨胡诌，盼盼的确跟妈妈说过这话。捡回金项链后，盼盼就偷偷跟妈妈说过，金项链像之前那样卖掉吧，说能换好多钱。盼盼之所以会这么说，是因为在何家的时候，就是看着何家用他捡回去的金项链，然后换了钱，还盖上了新房子的。而现在夫妻俩刚讨论完的时候，盼盼正好进来，听到妈妈说的话，盼盼连忙扑过来。她说道，妈妈把金项链卖掉吧。刘烨接住孩子，朝丈夫笑着道，你看我没说错吧，这孩子一直叫我卖掉。陈忠说道，其实金项链还是挺好看的，要有钱还是别卖，戴着也挺好。刘烨笑道，算了吧，咱们乡下人又不是城里贵太太，戴这个干什么？让人抢了还不知道怎么哭呢。他想到丢了金项链的张菊，估计现在他在哭吧。不过他也不会同情张菊，毕竟这也不是他的。所以过了2天，遇上赶集，刘烨就再次去了县城。这次他只带了盼盼，没带杨洋，说自行车坐不下。刚开始盼盼还不愿意去，因为他害怕自己的红斑让人盯着看。刘烨哄着他，让他不要畏惧别人的眼光。再说了，你脸以后会好的，好了就行，不怕别人瞧见。在刘烨哄过后，盼盼才答应下来。到金店的时候，店铺的售货员有些意外刘烨，同志，这次是来卖金子还是买金子？售货员显然记住刘烨了。刘烨笑着道，这次还是卖。他抬头朝售货员身后的那个面板看了去，金子每克的价格比上次来的要涨了，这次80块了。刘烨惊呼。售货员笑着道，对，金价1天1个价，之前还跌到66，最近一直在涨。刘烨听着他的话，掰算了一下，1克要比之前多了8块，之前12克，那不就是亏了96块钱？他听了差点要吓晕过去。不过转念又想，这金子都是捡的，白赚的，少了点也还好吧。他将包里的金项链拿出来，那个，你帮我称一下这个项链有多重。好的。售货员拿来精准的称量工具，放在桌前，很快就出了重量，刚好19克整。当即刘烨眼睛就睁大了，他用赶紧算着钱，
这19克，1克是80，2克就是160。妈妈，是1520块。不等刘月算完，一旁的盼盼突然说道。就连售货员自己都没算出来，听到声音一愣。而售货员随后用算盘算出来的价格，的确和盼盼说的一样，1500。刘月吓得都有些手抖，上次800多都快把他吓坏了，这次居然1520块。售货员问道：需要全部卖掉吗？现在价格挺适合的。刘月看着项链问了句：还可以拆开卖吗？对，你这项链有链子也有吊坠，我帮你称一下各自的重量吧。称过后，项链重量是11克，而吊坠的重量有8点克。售货员称完，顺便也检查了一番真假，得出的结论自然是真金。不过售货员也说，这项链做工精致，怎么会突然想卖掉？因为卖项链的价格自然是跟着金价走势走的，但是一条项链是有加工的步骤的，别说1520，估计最少得2000起步呢。刘月当然也知道这点，可金子留在家里就是无用价值的东西，而且太惹眼，还会引人非议呢。但卖掉吧，说实话，他也心疼啊。特别是之前卖的价格和现在价格差别那么大，他在想，要是再过阵子来，会不会更贵呢？而就在刘月犹豫着全部卖掉还是卖掉一部分的时候，盼盼突然看到门口走来的人。第59章，盼盼遇见熟人。小家伙看见来人，突然朝着门口跑过去，并喊道：周叔叔。只见金店里头走来一个大概30岁左右的男人，戴着眼镜，穿着崭新好看的衣服，整个样子看起来就贵气非凡。男人身旁还跟着一个年轻打扮好看的女人，穿着裙子，化着淡妆。周阳一眼就认出了喊自己的孩子。盼盼，是你啊。刘月听到声音，回头朝男人看去。男人正好奇地看着盼盼，你怎么在这里啊？盼盼说道，是跟妈妈来的。他说着指着柜台前的刘月。这是盼盼遇到的第一个不嫌弃他脸上长相的人，除了周叔叔之外，还有一个爷爷。男人身边的女人先是看了盼盼脸上的红斑一眼，似乎猜到了什么。他问道：阿阳，这孩子该不会就是奶奶说的那小姑娘吧？对。周阳点头。刘月见是陌生人，先是拿了售货员手上的项链跟了上来。他问盼盼：盼盼，这是周叔叔，妈妈。刘月连忙说道：周同志你好，我是盼盼的妈妈刘月。周阳朝刘月看了眼，听着盼盼刘月的自我称呼，眉头顿时蹙起，露出疑惑。显然周阳对盼盼口中的妈妈不大确定，因为他上一次见过盼盼的，他说爸爸叫何风，妈妈说是姓张，好像叫张菊，可现在这个人姓刘。盼盼似乎看出周阳眼底里的疑虑，解释说道：叔叔，这是我的妈妈，之前的妈妈不是，我被护士调换了。孩子简单的2句话，周阳似乎明白了。而刘月虽然不知道这位周叔叔是谁，可是能让孩子散发出善意的，想必也是信得过的人。他给周阳解释了一遍，我是盼盼的亲妈，孩子前阵才找回来的。说着，刘月又小声问盼盼：盼盼，这位叔叔是？嫂子你好，我姓周，叫周阳，这位是我媳妇雪梅。之前我回来这边，盼盼帮了我忙，后来盼盼还救了我奶奶一命，没有她，我可能就见不到我奶奶老人家了。刘月还是不解，不过周阳也简短说了一下经过。事情发生在盼盼还没回到陈家的时候，盼盼遇到了迷路的周阳，后来又有一次无意中救下了他的奶奶，送到医院才幸免于难。因为接触了几次，周阳对这个脸上虽然有奇怪红斑的小女孩很是有好感，感觉她就是上天派来拯救他们家的，自然也记忆犹深。后来还给盼盼家里人安排了更好的工作，只是没想到盼盼居然不是那户人家亲生的。刘烨听了有些意外。对了，嫂子，你们这是来买金器吗？周阳问道。刘烨连忙摇头，不是，我们来卖金器的。妈哎，家里遇到困难了吗？刘烨干笑了下，没有，就是单纯的卖掉。周阳虽然不理解，不过也没多问。至于他和媳妇，则是过来买金器的，顺便给大哥家的孩子还有老太太买点首饰。感觉得到周阳是个有钱人家，刘烨不是那种喜欢攀权富贵溜须拍马屁的人，便笑着道：你们先忙。之后刘烨带着盼盼回到柜台，他想了一下，还是把金项链全部卖掉好了。那个同志，这个我们全卖了吧？你看看价格上能不能稍微多点？刘烨问道。他想，这盼盼捡了2次金子，总不能天天都捡的，这次卖完以后可没什么机会了，希望能多要一点是一点。倒是售货员无奈道：抱歉啊，我们这店铺讲究的都是实际价格，毕竟收和卖是不一样的。可你要卖这个？不等刘烨开口，一旁的男人声音突然说道。对方正是周阳。周阳朝刘烨问道：嫂子，你打算卖掉这个？是啊。
刘月连忙点头。雪梅，你喜欢这个吗？周阳朝一旁的媳妇问道。雪梅见了那金项链，连忙应道：喜欢呀，怎么，你要给我买啊？周阳笑道：也不是不行。之后，周阳问了刘月这金项链的价格。刘月老实说了，这同志说81克，这是19克，1520。周阳点点头，随后又问售货员：你们这金项链卖出去可不是这个价格吧？售货员也实话实说，的确，因为有加工费和其他费用。嫂子，卖给他们，不如卖给我吧，我出2000，你这金项链给我吧。男人语气轻松说道，却让刘月瞪大了眼睛。他张了张嘴，这，他惊讶的除了男人愿意高出将近500块的价格买之外，最主要的是男人说这话的语气太轻松了，就好像他现在有点钱了，去买肉包子的感觉。要是觉得不可以，这价格我们还可以商量的。周阳笑着道。他一旁的媳妇也说道：是啊，嫂子，你卖给我们吧，正巧我们要买东西，从你手上买也一个道理。周阳笑道：你是知道我这是买给你吧？雪梅笑道：怎么还不乐意给我买啊？听着夫妻俩的对话，刘月震惊的说不出话来了。乖乖，这是什么人家啊？怎么那么有钱啊？不过毕竟也算是有一定胆子的刘月，尽量的控制自己的激动，最后声音还是颤颤巍巍的说道：这2000有点太高了，要不1800吧？1800也比1520多200多呢。他实在不敢去想有2000块，2000块啊，这可是一笔这辈子都没见过，甚至是听说过的巨款啊。周阳笑道：没事，不差那200。周阳说着从口袋掏钱，然后才发现口袋好像都是外币，我没带那么多国内的现金，只有几百块。周阳随后又问一旁的媳妇：媳妇，你这现金多吗？雪梅看了看，摇头，最多300。最后周阳把目光看向金店的售货员：这里能换外币吗？售货员表示这个能收，但是换就不一定，需要请示经理。而经理随后也出来说是金店可以代为转换，但是需要收取一定的手续费。男人点头，没事，换吧。男人的大方出乎刘月的意料，而更让他紧张的其实是害怕金店售货员骂他，毕竟他这算是抢走了金店的客户了，还损失了他这一笔。而金店并没有因此而生气，这倒让刘月觉得有些奇怪。可他哪里知道啊，这金店跟周阳家是有关系的，售货员从周阳进来就看出来了。第60章，周叔叔给的美元。很快外币换好了，周阳给了刘月2000块，还让人给刘月这钱好好包好，可别丢了。盼盼站在休息室的位置，看着大人用外币换国内的钱，眼睛一直盯着那写着奇奇怪怪字母的钱币。叔叔，这是什么钱？盼盼看得稀奇，朝周阳问了句。周阳笑道：这叫美元。说着他从钱包拿出一张钞票，来，叔叔这个给你。他给的是美元。刘月一见连忙摆手，这可使不得，孩子不能要你的钱，自己这边刚卖了个高价金项链，哪里还能再要对方的钱啊？可周阳执意要给。嫂子，这钱数额很小的，你看就1美元，就是给孩子看看认认的，以后到外头去也能认识这钱币，你说是不？刘月有些不大相信，还是金店经理告诉他这真叫美分，他才相信的。可1美元也是好多钱啊，刚才他可是看见金店经理换算的时候，1美元比1块钱多了，就算是1块钱，那也能买1斤半的肉啊。没事没事，周阳笑着答道，对比盼盼帮助的这点钱不算什么。对方的热情倒让刘月很不好意思，他说道，也没带点东西出来，都没法给你送点东西。周阳笑道，你客气了，你这项链就是最好的赠送，上面的工艺可不多见。刘月只当他是客气话，可看孩子眼底里的喜欢，刘月只能厚着脸皮接下这钱。夫妻俩买完金项链后，又去金店买了别的首饰。至于刘月和盼盼，卖完金链子也不好继续留着，和夫妻俩说了句再见就离开了。倒是周阳在他们临走的时候问了盼盼家住在哪里。盼盼说道，周叔叔，我在明河村。好，明河村，我记住了。等母女俩离开后，周阳旁边的妻子才问道，你对那孩子真好。周阳笑道，怎么，你还吃醋了？雪梅笑道，我吃啥醋啊，一个小姑娘，倒是那孩子脸上那块斑，以后可不好吧。周阳没说话。孩子那红斑他第一眼看到盼盼的时候就发现了，不过他尽量不让自己看起来很吃惊的样子。周阳点点头，他第一眼看到盼盼脸上的红斑也是有些吃惊的，那孩子还害怕他看见，躲着脸的一边，他当时还哄他说那红斑不丑，很好看，是上帝看他善良给撒下的花朵。不过你这2000块买的项链还是贵了点。雪梅说道。周阳点头笑道，没事，买也差不多那个价格的，差不了多少的。
周阳当然知道，在金店买的价格会比这2000低一些，但是他也不差那100几十的。而且不得不说，这金项链的设计挺好看的。他看过不少链子的设计，倒是这个好看点，就是有些地方可能因为是旧的，需要修。不过这对周阳来说不是大事。不过我对你这做法还是有点意外的。妻子雪梅说道。之前丈夫回去的时候说过一下，但是他没仔细听。周阳告诉雪梅，当时周阳是回来这边看望老太太的，看完后就在附近闲逛了一圈。当时天比较黑，到处也没有人，我就打算回去，可没有想到一直都走不出去。受过比较好教育的周阳当时并不觉得自己遇到了鬼打墙，不过时间越耗越久，他终于知道严重性。想着别人说的那些鬼打墙的案例，周阳也害怕了，想着荒郊野林的，要出不去，要死在那了。而没想到这个时候，一个小姑娘突然出现在他面前，问他：你是不是出不去了？周阳当时还愣了一下，以为要遇到鬼了，可那声音又说道：你不要害怕，我带你出去。那个孩子就是盼盼。他的突然出现真的就把他带出来了。当时他感激得很，小姑娘更是捂着自己的脸，害怕他看到那红斑，说丑陋，害怕吓着人。周阳见了就说不害怕。再后来老太太摔伤了，又是盼盼眼尖发现了老太太，并且找人把老太太送医院去的。盼盼2次的帮助对周阳来说比什么都重要，所以别说金链子花多点钱买，就是2000给他都觉得不为过。而当时他也的确感谢过盼盼的帮助，给他父亲安排了更好的工作。只是没想到有一阵没见，没想到他居然换了家人。雪梅说道：怪不得你会这么做呢，这样也是应该的，那孩子算是救了你一命了，要不是他出现，也不知道你会发生什么呢。周阳点点头。也是那次的事情发生之后，让周阳这个唯物主义的人突然没那么坚定了。刘月带着盼盼离开金店后，紧张兮兮的抱着包里那堆钱。不怪他紧张，毕竟2000块呢，他简直感觉像是在做梦一样不真实。谁见过那么多钱啊？上次那800多好歹有丈夫在身边，这次男人不在，就他带着盼盼，难免心慌。走，盼盼，咱们早些回去。刘月说道。他不着急现在买东西了，先把钱安稳带回去吧。盼盼连连点头，好。直到自行车到了往自家村子路的时候，刘月才有空问盼盼：那个周叔叔，盼盼你是怎么认识的？盼盼只应道：是半路上碰见的，叔叔出不去，盼盼带他出去。刘月以为盼盼口中的出不去只是简单迷路，可并不简单。那他说的奶奶又是怎么回事？奶奶受伤了，盼盼看见了，帮了忙。盼盼说的轻描淡写，但是他看刚才的周阳对待盼盼的态度可没那么简单。他倒是没想到盼盼那么小的年纪做了那么多好事，刘月也是佩服孩子的。我们盼盼真厉害，力所能及的时候是该帮助帮助，知道吧？好。盼盼连忙答应着。不过刘月不知道的是，自家孩子这是难得的几次出去玩，却运气极好的遇到了这种事情，让对方幸免于难。第61章，哥哥给你吃。回到家里后，就杨洋在家附近玩，其他大人都出去劳作了。看见妈妈和妹妹回来，杨洋知道有好处的，赶紧往2人跑去。盼盼真厉害。低洼处生长着郁郁葱葱的野草，有些野草还会开着紫色粉色的小花。找到了。妈妈的声音响起，盼盼立马竖起耳朵。找到了吗？盼盼问。刘月从草丛很快拔出一颗大概有7、8厘米长的草，递到盼盼面前，这个就是凉粉草了。盼盼接了过来，显然有些意外。妈妈，这个就是凉粉草吗？对，这就是了，现在比较多见，等过阵子了，人摘多了，其他草木也长起来了，就不好找了。刘月能在这里那么快遇到，其实也是因为这里往年他有在这采摘过。像凉粉草这玩意，一年煮它个3、5次就差不多了，次数多了也没空花太多时间去弄，就算弄也大部分是孩子们帮忙。对，这就是凉粉草。杨洋在一旁也确定道，一副很懂的模样，教妹妹辨识着凉粉草。刘月看着他积极的举动，连忙说道：好了，先摘吧，摘多点回去，晒上一些，过几天还可以再煮一次。好，有吃就是娘。杨洋做事情特别积极迅速，他提着小篮子，低着头不停地寻找着凉粉草。虽然能看得到凉粉草，不过其他杂草还是挺多的，而且长得像的草也多，要记不住也会采摘错。盼盼跟在哥哥身旁，摘一朵递到哥哥的篮子里，而杨洋生怕他采摘错了，每次放下的时候都会看上一眼。见妹妹没猜错，杨洋会说一句：对，就是这个，盼盼真厉害。盼盼受到了鼓励，更加的积极采摘。刘月本来是在摘着了凉粉草的，不过很快的让一旁的一棵树枝吸引了去。那是一棵不知道什么断裂开挂在半空中的树枝，这种树枝烧火特别好，
刘月有些心动，他朝两个孩子喊了声：“洋洋，你带着妹妹摘，妈妈去那边弄个柴禾。”哦，好。家里虽然有柴禾，但是整个村子对柴禾的需求很大，所以现在近处山上生长的芒萁草之类的，其实都让人给占了地方，不能随便割了。至于那些柴禾，就更少见了。两个孩子很乖巧听话，妈妈让他们怎么干就怎么干。我跟你说，这个就是这么洗干净，放锅里煮好，把这些捞出来就可以了。杨洋一边给妹妹解释，一边采摘。盼盼连忙点头，我知道。而就在盼盼继续采摘的时候，突然他整个人像瞬间定住。杨洋正跟他说的兴起，扭头一看，盼盼突然不动了。盼盼，盼盼！杨洋伸手去推他，盼盼这才反应过来，眼底里却写着惊恐一般。面对盼盼眼神突然发生改变，杨洋也是被吓到了。他迟疑着问了句：“怎么了？”“哥哥，妈妈，妈妈！”盼盼急忙想开口，可喉咙却感觉被什么堵住一样，说不出话来。杨洋也急了：“妈妈怎么了？”可他话音刚落，盼盼却突然丢下手上的凉粉草，朝着刚才妈妈离开的位置快步跑去。盼盼！杨洋来不及喊人，妹妹已经往前跑了。他见状也只能赶紧的跟上，也不管这些凉粉草了。妈妈！盼盼跑了一段距离，来到林子边缘处，朝着了里头的刘月大声喊起来。刘月回头看去，看两个孩子都跑过来了，他笑道：“怎么过来了？你们去摘凉粉草啊？妈妈把这几根柴禾弄下来。”他指的是头顶的柴禾。他正在用棍子戳着那树枝，试图自己能够得着，然后再用手把它们扒拉下来。这样的柴禾可不是随随便便就能弄得了的，所以他格外珍惜。妈妈！盼盼连忙喊了声，然后朝妈妈跑了过来。他声音带着惊恐一般，因为他眼睛里看到了可怕的一幕：一根树棍在妈妈扒着柴禾的时候，从他头顶上方掉落，直接砸在妈妈的身上。血！好多红色的血从妈妈的身上流出来。哥哥们在哭，爷爷奶奶在哭，爸爸也在哭，一幕幕就这样出现在他脑海里。几乎是瞬间，盼盼直接毫不犹豫地跑了过去。刘烨见孩子奔跑过来，还以为孩子被什么吓着了。怎么了？他笑道。他双手已经够到树枝了，准备拉下来。他劝着盼盼：“盼盼，你等一会哈，妈妈把这树枝弄下来，咱们就回去。”妈妈不要，不要，树枝，不要树枝。盼盼声音有些结巴，吐字似乎比平时说话困难得多，嗓子里头仿佛有什么东西卡住了。他惊恐的表情看着妈妈，想要去拉走妈妈，可不知道为什么却怎么也动不了，连说话都难受。刘烨本想打算把树枝拉下来的，毕竟好不容易够到了树枝，可不知道为什么看着盼盼突然这样，他直接松开了拉着树枝的手，朝着盼盼走了过去。盼盼，你怎么了？他关心地问道。而就在他话音刚落的时候，身后突然传来东西砸落碰到树枝而发出的嚓嚓声。第64章，盼盼超能力救妈妈。砰！一声巨响在刘烨身后响起，他回头看去，只见一根比他大腿粗的断枝木棍掉落在他刚才拉着树枝的位置。刘烨看到这一幕的时候，只感觉头皮发麻。他刚才就站在那里。刘烨只觉得脑袋嗡嗡的，头皮发麻。他看着盼盼，盼盼也在看着他，眼底里都是关心。盼盼用手抓着妈妈的手，低声呼唤了声妈妈。好一会，刘烨才反应过来，他尽量让自己看起来什么事情都没有，朝盼盼笑着：“没事，就掉根柴而已。”嘴上这么说，他却抓紧了盼盼的手，然后将孩子抱起来，又看向小儿子的方向：“洋洋，咱们先回家吧。那棵树枝他不打算要了。”洋洋也被刚才那一声巨响吓懵了，他指着那木棍掉下来的位置：“妈，咱们走，先回去吧。”不等孩子说完，刘烨打断。洋洋点点头，只好跟上。一直到出了林子，刘烨这颗悬着的心也没放下。他在想，如果当时自己坚持要弄那树枝，那么跟那么粗壮的木棍砸下来，就不是砸在地上，而是砸在他身上。那么粗壮的一根木棍从那么高的地方砸下来，以他的身体估计要砸死吧。想到这里，刘烨整个人忍不住的浑身发冷。他居然一开始没看到那卡在半空的木棍，只顾着弄那树枝，要真被砸上了命，怕是要没了吧。刘烨越想越怕，越想越怕，带着孩子把摘好的凉粉草就带下山了。盼盼全程被妈妈抱着，两只小手搂紧妈妈的脖子，眼睛一直盯着妈妈看着。他在感受妈妈的真实性，因为刚才的那一幕幕，他现在还都在脑海里。他好害怕，小脸因为害怕吓得煞白煞白的。刘烨也看到了盼盼脸上的紧张，连忙说着道：“妈妈没事，盼盼别怕。”盼盼小心的点了点头。不过除了心有余悸之外，刘烨心里却也有几分庆幸。
他庆幸盼盼过来喊他，然后让他避免了这样的事情发生。他想，也许冥冥之中盼盼就是过来救他的。刘月虽然不是什么心大的人，但是现在事情也算没发生，下到山脚后，后怕也减少了。到家后，自家男人也回来了，正在院子洗脚。陈忠看着妻子带2个孩子回来，问道：“这是去哪里了？”“摘凉粉草啊，给孩子们做点凉粉吃。”陈忠穿起拖鞋，跺跺脚，上前接过了杨洋手上的凉粉草。凉粉草的分量不算多，不过做一次凉粉也是有余的。他问道：“晒干做还是直接做？”“直接做吧。”刘烨把盼盼放下，让2个孩子去玩。杨洋，带妹妹玩吧。可盼盼却没有要走的意思，站在原地看着妈妈，又看了看爸爸。他脑海里还有关于妈妈出了好多血，爸爸在哭的场景。他不想离开，虽然现在没发生那样恐怖的事情，但是他不想走。妈妈，我不玩。他挪了步伐，往妈妈面前靠近。刘烨想他是因为刚才的事情吓到了，只好应道：“行，那就在院子里吧，等妈妈把凉粉草洗好，给你们做凉粉吃。”不一会，丈夫从屋里拿出水盆和装菜用的烧鸡。刘烨接过，说道：“你去忙你的吧，我来弄就行了。”陈忠笑着应道：“没啥好忙的了，我和爸都回来了，他去三叔家聊天去了。”刘烨应了声，没再拒绝丈夫的帮忙。盼盼就站在旁边，看着爸爸妈妈在干活。杨洋本来想劝妹妹在院子篱笆下挖蚯蚓，被盼盼拒绝了。他想守着妈妈。直到过了一会，小妮来找盼盼的时候，盼盼这才出去陪着小妮玩。洗好的凉粉草就准备煮凉粉了。刘月让丈夫把火烧起来，说道：“我去找人借点糖，孩子要吃甜的。”陈忠却说道：“跟谁借啊？这糖可金贵的，金贵也得吃，咱们家呀不差那点钱。”刘月笑着道，然后靠近丈夫耳朵，轻轻说了句。下一秒，陈忠眼睛顿时睁大。不等陈忠继续询问，自家媳妇已经走出去了，一边走还一边大声喊着：“看着火！”陈忠拿着柴草的手都是在颤抖的。2000，这怎么可能呢？这金子怎么那么值钱呢？可激动归激动，陈忠也只能压住这股激动。第65章，刘月对盼盼的爱。刘月出去找了大队长，也就是现在的村长家借糖。村长家就村长媳妇在家，连忙问他要什么。刘月说明了来意，借点糖，黄糖、白糖、冰糖都行，家里煮凉粉，想借点，等到时候出去买了还你。村长家条件好，平时吃喝都比村里其他人好多了，而且刘月和村长媳妇关系也不错。村长媳妇一听有些意外：“阿月啊，啥时候这么有钱了，敢吃糖？”刘月则是笑道：“偶尔一次，贵点也没啥，孩子想吃，想满足他们。”何娟听他这么说，就知道刘月是为孩子来的。他应道：“孩子嘛，你还要由着他们来啊？”嘴上这么说，何娟还是进屋去找了家里剩下的黄糖。他一边找一边对刘月说：“我知道你家姑娘刚回来，宠着点是应该的，但是别忘了，孩子就不能宠着的。这老辈人都说了，棍棒底下出孝子，你这宠着了，可别跟之前那个一个啊。”何娟口中的之前那个指的是乐乐。乐乐那孩子虽然看着可爱漂亮，但是性格却是很少人会喜欢。不过孩子小，也没做什么大的坏事，大人也就只是不喜欢那孩子的性格罢了，总不会跟孩子计较。不过也是根据乐乐这个性格，何娟觉得刘月不该再继续宠着孩子。刘月却笑着道：“不是孩子非要，是我想给他弄点。盼盼在外面几年，我什么都没给他，弄点好吃而已，没事的。”何娟找出一包糖递给刘月：“知道你心里疼孩子，不过还是那句话，别太宠，过得去就行了。况且她是女娃娃，以后养大可是要嫁人的。”何娟的思想相对还是有些传统老旧的，虽然她对自家闺女也不错，不过心里却被旧思想裹住，有时候总觉得女儿就是养了也要白养的。刘月也知道笑笑，嫁人了也是我闺女，这辈子我也是她妈，放心吧。何娟笑了声，没再劝，因为她也就嘴上劝说2句，自己闺女嘴上骂赔钱货，可也打不得骂不得，好吃都紧着来。刘月拿了糖也没逗留，告诉何娟：“我到时候买了糖就还给你们。”何娟摆摆手：“行了，不还都没事。”她是知道刘月家情况不好，这点糖白送也没事。刘月笑笑，没再接话，摆摆手离开。到家的时候，锅的底部刚准备冒起一个个小白泡，这是准备沸腾的节奏。刘月赶回来正是时候，赶紧把糖递给自家男人：“你去拿盘子煮化开，等到时候可以用。”好。何娟给的是一片一片的那种黄糖，这种糖要比冰糖、白砂糖便宜，不过价格也不便宜，只是属于比较多人会买的一种。2个锅，大锅煮凉粉草，小锅煮糖水。看水沸腾了，刘月也赶紧把准备好的新鲜凉粉草放到水里去。刚沸腾上的水
立马又泄气了，随着不停地架着柴禾，才又继续沸腾起来。新鲜的凉粉草不用刻意浸泡揉搓，就可以直接下开水里头煮透。刘月不停地搅拌，尽量把凉粉草里头的汁液都煮出来。随着大火的不停熬煮和搅拌，新鲜的叶片已经煮得烂透了。很快的，这凉粉草里头的汁液也算是被煮透了。刘月把煮完的凉粉草枝条打捞起来，用一个小盆装起来，因为等会还可以再揉搓一遍，把汁液搅拌进去。这边陈忠也忙完了煮糖水的事情，快去拿筛布过来。刘月忙完枝条打捞后，连忙朝丈夫喊道。她一回头，正好看到盼盼和哥哥站外头，正好奇地看着。第66章，制作凉粉给孩子吃。盼盼和哥哥刚到家，就闻到了煮东西的味道。杨洋告诉盼盼，这是凉粉的味道，等到时候就能吃了。盼盼听了，眼睛都亮起来，之前不开心不好的事情也抛在脑后。关于凉粉的事情，哥哥说了好多的，他刚才也问了小妮姐姐，小妮姐姐告诉他凉粉特别好吃，所以两人刚进院子，闻到味道就赶紧进屋看，正好看见爸妈在忙碌。回来了。刘月朝两个孩子看去，兄妹俩点点头。杨洋着急着进屋去，妈妈怎么样了？盼盼也跟着哥哥身后朝着屋子走去。他上前，眼睛盯着锅看着，那是一大锅的黑绿色的水，盼盼看不出别人描述的凉粉的样子。快了，快好了。刘月应道，摸着盼盼的脸，笑着说道。陈忠很快拿来筛布，这边用一个烧鸡放在木盆上面，然后上面铺着筛布。这不是逢年过节家里做各种糕板用的布，是干净的。锅里将煮好的凉粉草虽然被夹走，但剩下好些比较细碎的叶梗就需要筛布过滤了。盼盼站在边上，看着青绿色的液体从上面透过筛布进入木盆里头，巨大的热气在整个屋子缭绕。等夫妻俩处理好过筛，这凉粉还不算熬好，还有后面的步骤。妈妈，好了吗？盼盼看着妈妈拍了拍手，好奇问道。没好呢，还得忙。刘月说了句。盼盼看着水盆里头一盆青绿色的液体，有些不确定这个怎么变成哥哥口中的凉粉。妈妈，那还要做什么？需要我帮忙吗？盼盼眼底里写满了渴望，他想帮忙，不过他又不大会，还是需要人教。刘月看出他的跃跃欲试，朝丈夫喊道。阿忠，你去把粘米粉拿来吧，就放在咱们屋里的架子上。做这种凉粉需要放粘米粉上去让它凝结起来。之前出门买缝纫机的时候，他买了粘米粉做糖饼什么的，现在还有不少。陈忠应了声。这边刘月叫上盼盼，然后走到院子，将放在小水盆里头的凉粉草继续用清水揉搓。盼盼，来，你帮忙这个吧。刘月告诉盼盼要怎么揉搓这些凉粉草。盼盼认真听着，然后使用自己的小手拼尽全力的揉搓。刘月看着他揉搓，偶尔会帮忙，给孩子提供一个可以帮忙展现自己价值的机会。等将所有汁液都揉完后，刘月把凉粉草的枝干都拧干，再把揉出来的青黑色液体往筛子过滤一遍，留着等会搅拌粘米粉使用。而接下来的事情属于专业人士的作业，盼盼只能盯着妈妈看，自己什么都做不了。刘月把丈夫拿来的粘米粉混到刚才揉搓挤出的剩下凉粉液体内，搅拌均匀后，和之前过滤好的凉粉液体一并倒入大锅之中。这次在熬煮的时候，需要人不停地搅拌，让粘米粉和凉粉汁液一起均匀，也为了让液体能在锅里受热均匀。这个过程持续的时间不用太长，只要火势可以，搅拌到沸腾粘稠就可以起锅了。这次再装到盆里盘子里，就不用再过滤了。而这整个过程，盼盼都目不转睛地盯着看。他想知道这凉粉是怎么变成哥哥口中所说的那种凉粉的。似乎知道妹妹心里好奇，杨洋连忙给妹妹解释，等水冷了，它就会结成一个大块的东西，然后就可以吃了。盼盼点点头，说道：那要等多久？等到晚上就好了。刘月说道，又让丈夫把凉粉拿到外头的阴影处，让凉风吹得更快凝结成块。而这凉粉就算做好了，等晚上凉下来就可以开吃。太阳要下山了，刘月还要去菜园。陈忠闲着没事也跟着去了。杨洋带着妹妹在边上挖水晶萝卜，夫妻俩一个人锄地，一个拔草浇菜。等歇下来后，刘月才说了去摘凉粉发生的那个怪事。他说要不是盼盼，我真可能就没了。虽然过去了好一会了，刘月也没那么害怕，可一旦仔细想想当时发生的事情，刘月还是心有余悸。陈忠虽然只是听说，可从媳妇的描述来看，却有种脊背发凉的感觉。那你没受伤吧？陈忠问道，将妻子上下打量了个遍。刘月摇头，现在没事，就是吓了一跳。那就好，那就好，你这就是运气好，以后可注意点，看清楚再弄。陈忠觉得也是当时运气好了，要是不好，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刘月却摇摇头，这可不只是运气好。
对他来说并不是运气好，而是因为有盼盼在。顿了顿，刘月突然认真的说了句：“是盼盼救了我。”陈忠不解，刘月又把孩子当时奇怪的举动告诉自家男人。当时盼盼就像是突然走过来叫我离开的，他当时可紧张了，我也被他吓到了。等回去的时候，我看到他脸上比我还紧张的样子，就好像他知道这些事情会发生，是他故意来阻止的。陈忠刚一听的时候还不相信的尴尬笑道：“这怎么可能呢？盼盼才多大，总不能有什么能耐吧？”不过了，过了一会，他又说道：“不过小孩子有时候是有某种咱们不知道的能耐，也许就是这样，所以才救了你。这种世道也听人说过，可是咱们也没见识过。”不过这倒让陈忠想到兔子肉那晚大儿子说的话。他悄悄看了身后不远处的盼盼和小儿子，悄咪咪地跟自家媳妇说道：“之前不是听为文叔媳妇说有个小孩子才7、8岁，能掐能算吗？好多人去问呢。”刘月记得这个事，点了点头，听说过，那还是说是仙人转世。听说那个小孩3、4岁就认识好多字，说话流利，掐指一算就知道你过往今生是什么样的。当时很多人听说这事情还不大相信，后来有人去问过，被指点迷津，甚至家里有什么玄乎事惹上，都找那人解决，听说真能解决。当然，因为现在封建迷信要不得，所以这人也只是在小地方传开，他们也是听说的，具体什么情况也不知道。难不成咱们盼盼也有这能耐？刘月问道。他见识并不算多，所以能想到的只有这个。陈忠也没直接否认，说道：“不过不管怎么样，对咱们也是好事，你没事就行了。”刘月倒不在乎盼盼有什么超能力，孩子好就行了。回头看向自家那2个孩子，正低头玩着蟋蟀，跟其他小孩子并没区别。第67章，盼盼被哥哥逗笑。夫妻俩说话的声音不大，盼盼和杨洋倒是听不见。不过夫妻俩眼神时不时往这边瞄，盼盼却是能感觉到的。盼盼知道妈妈肯定会和爸爸说之前的事情，而正这时候，一旁的哥哥也突然问道：“盼盼，你是不是知道妈妈要出事，所以才跑过去的？”哥哥的声音把盼盼拉回神，他朝着哥哥看去，眼底里写着茫然。杨洋紧盯着妹妹的脸看着，他还记得当时发生的事情，他跟着妹妹突然起身就跑了的妹妹，然后找到妈妈。在盼盼的呼喊下，妈妈没再拔那根卡在半空的木柴，随后一根在木柴上方的木棍掉落下来，砸在了妈妈之前站的位置。杨洋当时就在想，如果妈妈但凡迟1秒离开，会不会就让根木棍砸中脑袋了？他不敢再往下想，而是看着妹妹。盼盼被哥哥看得心里发毛，最后只说道：“我就是想妈妈了，所以才过去。”他不敢说出真实的话，连哥哥的眼神也不敢看。杨洋倒没仔细盯着妹妹的表情看，见她一脸恐惧害怕，想着是还后怕，连忙拍拍妹妹的后背：“盼盼，现在没事了，你不要害怕。”害怕妹妹不开心，杨洋还想了好多好玩的趣事告诉妹妹。他平时没少哄乐乐，所以现在哄盼盼倒是不费劲。没一会，盼盼就被哥哥逗得哈哈大笑。那头的陈忠、刘月夫妻俩听到孩子爽朗的笑声，也被感染了。刘月笑道：“这2孩子笑什么呢？谁知道呢？有吃的，高兴的吧？”夫妻俩忙了有一会，太阳也要下山了，几个孩子也该回家，就收拾准备回去。走的时候，连2个孩子也叫上了：“走了，回去吃凉粉。”刘月朝远处的孩子大喊了声，2孩子一听，眼睛都亮了。半道上，兄妹俩遇到在家门口边上玩的小妮和大壮、二宝3人。看见二宝和大壮，盼盼下意识会往哥哥身后躲藏一些，免得听到对方说不好听的话。倒是二宝和大壮看见盼盼，脸色有些别扭。小妮连忙喊道：“盼盼，杨洋哥哥，你们去哪里啊？”“回家吃凉粉。”杨洋说着，朝另外2人扫了眼，一脸嫌弃。杨洋身后的盼盼朝小妮问道：“小妮姐姐，你要去我家吃凉粉吗？我家做了好多凉粉呢。”小妮一听，眼睛顿时亮了，上前就抓着杨洋的手，笑着问道：“我可以吃吗？”“当然可以。”杨洋连忙应道，又看向一旁的二宝和大壮，说了句：“某些人就算了，骂我妹妹，还打我妹妹。谁打你妹妹了？”一听打字，二宝顿时不乐意了，他朝盼盼看了眼，压低声音说了句：“我那明明是不小心的，是他自己撞上来的。再说了，我道歉了。”二宝承认打了盼盼，但是他不承认是故意打的。再者，他觉得自己道歉了，算过去了。这事情换成别人是过去了。杨洋之所以揪着不放，就是护着自己妹妹。他说道：“要不是我们打你，我妈说你做错了，你会觉得自己做错事吗？再说，你那是道歉吗？你道歉了吗？”杨洋可记得，当时二宝让他妈妈给拉走了，可没道歉。二宝一噎，他看向盼盼，
憋了半天，终于说了句：“那我现在说对不起总强了吧？”二宝说着，直接上前来到兄妹二人跟前，然后人轻轻一鞠躬，说了句：“对不起，我不是故意打你的，请你原谅我。”盼盼被二宝这突如其来的道歉打了个措手不及，而二宝却是真诚向他道歉的：“对不起，上次说你是我不对，我不该说你的，更不该打你，但是我保证，我不是故意打你的。”二宝满脸认真，他不想让人误会他是个打女生的人。他虽然爱打架闹事，但是不会打女孩。大壮见二宝道歉，也赶紧上前，朝盼盼也说道：“对不起，上次是我们不对，我们给你道歉。”两人接连道歉，这倒让打的盼盼有些措手不及，就连杨洋也惊愕地看着两人。他说道：“不要以为这样，我妹妹就要原谅你们。”两人没说话，倒是看着盼盼，眼底里有歉意。盼盼让他们看得不自在，不知道该说什么才好。杨洋拍着他的后背，安慰道：“盼盼，别怕，你想原谅他们就原谅他们，不想原谅就不原谅，反正看你自己。”杨洋想说不要原谅他们，但是想想这是盼盼和他们的事情，绝对把这个决策权给盼盼。而盼盼看着两人好一会，最终说道：“没事了，以后不要打人好不好？”他说好不好的意思有些紧张，生怕对方会不答应。而两人大概也没想到盼盼会这么说，意外的同时又连忙点头。好，两人异口同声。听到这话，盼盼脸上这才多了点笑容。杨洋见不得他们一副讨好自家妹妹的样子，嫌弃道：“原谅你们也不带你们玩，盼盼走，跟哥哥回家。”他直接拉着盼盼的手要走，盼盼还想说句话，最后也没说了。一同跟着他们的还有小妮。二宝和大壮在他们身后看着这一幕。大壮说道：“道歉完了，人家还是不跟你玩。”二宝脸色有些窘迫，不过却还是嘴硬说了句：“爱玩不玩，谁要跟他们玩？”可嘴上这么说，二宝却看着三人离去的方向好一会，才气呼呼转身离开。第68章，哥哥给你弄一碗更甜的。盼盼兄妹俩带着小妮回家，兄妹俩第一时间就去看外头用烧鸡盖在上面乘凉的凉粉。盼盼看着哥哥小心翼翼地掀开盖子，小脑袋也伸长了去看。只见之前还青黑色的水，现在面上变成将近黑的颜色。哥哥，好了吗？盼盼好奇问道。杨洋伸出手指在那凉粉的面上戳了戳， QQ 弹弹的感觉。他连忙朝盼盼笑道：“盼盼，这凉粉好了。”说着他又冲回家，但还在河边清洗青菜和锄头的爹妈喊道：“爸妈，凉粉能吃了，凉粉能吃了。”刘月隔着10几20米的距离就能听到孩子的喊叫，回头应道：“能吃也等我回去，急什么急？”嘴上这么说，可刘月还是赶紧用着河里流动的水，赶紧洗了锄头，又让丈夫把青菜随便浸泡掉杂草和泥就行。一边走她还一边说道：“那混小子就顾着吃。”杨洋喊完妈妈后，又赶紧让妹妹上前：“盼盼，你来看，凉粉冻好了。”他说完，拿过盼盼的手，示意她用手只去戳凉粉面上，感受它冻成块状的样子。盼盼还有些后怕，不过最后还是被哥哥抓着手放在凉粉面上。在他以为自己会戳破这层黑水一样的东西的时候，却发现手戳上去居然不会破。盼盼显然愣住了。杨洋看出他眼里的好奇，笑道：“你看，这就是做好的凉粉啦，戳下去跟水不一样的。”小妮站边上也给盼盼解释着，还惊讶道：“你居然没吃过？”盼盼摇头：“没有，他没吃过的东西有很多，都是来到新家才听说的。”而也是这样，盼盼才知道自己原来在何家对他有多不好，很多本可以给他吃的东西都不给，还对他那么坏。以前的时候，盼盼以为是因为自己长得不好，给爸妈丢脸了，他们才会生气，平时也不让他出门，但是其他是正常的。直到后来，他和两个姐姐的不同一点点表现出来，他才发现爸妈对他不好。就算是那样，他也以为仅仅是不够好，但也没到坏的地步。如果不是来到陈家，盼盼以为有些爸爸妈妈对不喜欢的孩子就是这样的，而也是现在才知道，就算没那么受爸妈喜欢的孩子，爸妈也不会这么对自己孩子，和家爸妈对他是真的坏，坏透了。在说什么呢？几个孩子正说的兴起，作为妈妈的刘月终于回来了，身后跟着爸爸陈忠。妈妈回来了。盼盼连忙上前，杨洋更是喊道：“妈，凉粉好了，可以吃，吃吃吃，你就知道吃。”刘月戳着儿子的脑门：“等你跟你奶奶他们回来再吃不行啊？”杨洋想了下，笑道：“也行。”盼盼也学着哥哥说了句：“也行。”小妮在一旁抿着唇笑着点头。不过爸妈刚到家没多久，几个哥哥就回来了，连大哥也回来了。盼盼玩得满头大汗，见几个哥哥一进院子，立马喊道：“哥哥，有凉粉，有凉粉！”盼盼：“什么凉粉啊？”三哥哥直接把妹妹抱了起来。“妈妈做的凉粉。”盼盼朝着放置凉粉的位置指去，
在那里。他把今天和妈妈以及哥哥去采摘凉粉草，还有合作凉粉的事情告诉哥哥们。只见四哥哥连忙顺着他指着的方向跑去，随后喊道：“是凉粉，好多呀！”因为一个盆不够装凉粉，还分成了3个小盆。二哥和大哥也看了眼，杨洋连忙说道：“哥哥你们回来了，那咱们可以吃凉粉了。”杨洋说着，立马去找妈妈：“妈妈，哥哥回来了，我现在去找爷爷奶奶回来，咱们吃凉粉吧。”就想着吃。刘月是一脸无奈，那凉粉还热着呢，凉粉面上凉风吹得快是冷了，盆子底部的位置还多着热烫的地方。不过倒也不是不能吃，所以刘月默认了孩子去喊老人回来。杨洋一走，刘月也赶紧让孩子端进来2盆，准备切块。先吃2盆吧，剩下那盆晚上再吃。老3、老4最积极了。盼盼看着2个哥哥在忙，而大哥和二哥则是一个去喂鸡喂猪，一个去打水。盼盼跟在3哥4哥身后进了屋子，他看着凉粉被哥哥们端到桌子上，随后妈妈拿着家里比较细长的刀子在凉粉上面划拉。老3、老4，去把碗勺子拿出来，还有灶台边上放的糖水。盼盼听着妈妈喊道，他连忙应了声：“妈妈，我也帮忙。”刘烨笑着点头：“行，你要去也去吧，看着点。”好。哥哥一个拿糖水，一个拿碗，最后把拿勺子的重任交给了盼盼。虽然勺子是一个很小的事情，但盼盼还是帮得很开心。等盼盼上前去看的时候，只见本来面上还黑乎乎一样颜色的凉粉，没想到挖开里头居然是绿色的。凉粉切好后成了四四方方一块块的样子。盼盼有些意外：“妈妈，这凉粉好好看哦。”他忍不住惊叹道。刘烨笑道：“好看吧？”盼盼连忙点头：“好看，好看。”盼盼没见过这么好看的，知道小家伙有夸张的成分，不过看孩子这么开心激动，刘月作为妈妈自然也开心。她将切好后的凉粉用碗一一装上，还让老3给淋上糖水。3哥哥一边给碗里的凉粉浇糖水，一边问一旁的盼盼：“盼盼，你要甜一点吗？哥哥给你弄一碗更甜一点的。”好。在刘月还没把所有人的碗都装上凉粉的时候，杨洋很快回来了，身后跟着慢慢悠悠的陈爷爷陈奶奶。杨洋生怕迟了没得吃，一个箭步飞奔进来，看妈妈还在忙着，这才开心笑道：“幸好赶上了。”他伸手要去拿碗，被一只大手拍开。刘烨喝道：“你着急什么？”杨洋笑道：“妈，我给我爷爷奶奶送去呢，又不是给我自己吃。谁不知道你那德行？”嘴上嫌弃，不过刘烨还是把2碗浇上糖水的，示意他拿去给2个老人，拿去吧。随后刘烨又给小妮装上1碗，让他好好吃着。小妮咧着嘴感谢：“谢谢婶。”杨洋拿了1碗，一旁的4个也帮忙拿了碗去给外面正走进来的爷爷奶奶。哟，是凉粉呢。陈奶奶接过孙子递来的碗，高兴道。杨洋连忙说道：“还是加了糖的，奶奶你快吃吧。”说完，杨洋赶紧又进屋去。第69章，4哥给盼盼科普。给老2口送了，刘烨也没拘着其他几个孩子，示意道：“吃吧吃吧，都吃吧，叫你大哥2哥都进来吃。”他之所以这么对杨洋，就是想要让杨洋以及其他孩子养成尊敬老人、以老人为先的想法，而不是有什么好吃先紧着自己。当然，他也不会让孩子养成一昧只会付出的孩子，这样的人以后会过得很苦。该索取的时候索取，该尊敬大人的时候也不要吝啬。刘烨经常跟自家丈夫说的最多就是：“我刘烨虽然没什么文化，也不是什么好脾气的女人，但是孩子我会尽我能力对他们好，教好他们，让他们做一个我认为的好孩子就行。”而这些年，陈忠对妻子的教育方式也十分赞同，赏罚分明，该软的时候软，该硬的时候硬着点，孩子这才能张弛有度，不自私也不过度博爱。盼盼在哥哥的帮忙下，端上了刚才3哥给他放多糖的那一碗。大概是因为这是他第一次吃凉粉，手端着碗的时候还是有些紧张的。盼盼一旁是小妮，她也有些小紧张，不过这凉粉她已经不是第一次吃了。她小声告诉盼盼：“凉粉特别好吃，你快吃。”她点点头，又看看哥哥他们，然后轻轻地舀上一勺，往嘴里送去。虽然已经预测到凉粉会很好吃，但是当凉粉入口滑嫩嫩，还有一股青草的香味，小家伙的眼睛在吃到凉粉的一瞬间顿时瞪大，这是好吃的意思。刘烨有在关注孩子的表情，看见他这个模样，笑着道：“怎么样，好吃吗？”盼盼连忙点头：“好吃，好吃。”刘烨开心道：“那好吃你就多吃点，还有呢。”他切了2盆，一人吃上2碗都够的。不过这凉粉倒是吃不饱，毕竟就是用水加点米浆做的玩意，但是也能填肚子就是了。虽然妈妈说还有，但是因为是第一次吃凉粉，盼盼还是舍不得一下子全部吃完，所以他吃得很慢。杨洋一下子把1碗凉粉吃完了，吃完后就又继续盛上1碗。妈妈说他真是贪吃鬼，
但是杨洋才不怕被妈妈骂，反正习惯了。其他人也都换了一碗，都快把第2碗吃完了，盼盼才吃了一半。甜滋滋的味道让盼盼很是享受，他想让自己记住这种味道，一辈子都忘不掉。这也是过了好多年后，当他看到街道上有人卖凉粉的时候，盼盼总感觉别人卖的凉粉的味道不如妈妈做的。一碗吃完后，其他人都吃完了，碗筷都已经洗上了。刘烨给小妮带了一碗回去给他哥哥吃，小妮感谢了声后，又跟盼盼挥挥手才回家去。看盼盼吃得缓慢，刘烨安慰着他，没事，你慢慢吃，不着急。盼盼点点头。杨洋吃饱后，干脆就坐在妹妹身旁的位置，看着她，然后问道，盼盼，好吃吗？盼盼连连点头，好吃。是不是和哥哥说的一样，很好吃啊？盼盼继续点头。看着盼盼吃得开心，杨洋仿佛觉得这是自己让盼盼这么开心的。他还告诉盼盼，我告诉你啊，要是有蜂蜜浇上去，更好吃呢。蜂蜜？听到陌生的词汇，盼盼抬起头，疑惑看着哥哥。杨洋见状，立马问道，你不知道蜂蜜？盼盼摇头，他说，好像听别人说过，我还没吃过，好吃吗？当然好吃啊，比这糖还要好呢，甜还香，那一口啊，简直不要太香了。杨洋描述的时候，各种奇怪夸张的表情，看着哥哥这个样子，盼盼也忍不住好奇，这蜂蜜哪里才有啊？山里啊。杨洋连忙应道。他告诉盼盼，蜂蜜就是蜜蜂弄的东西，很甜的，藏在他那个窝窝里。这个时候山里可多蜜蜂了，下次哥哥带你去找找。杨洋其实也没找过蜂蜜，不过是看大人找过，说很好找的。盼盼听得一愣一愣的。那我们下次去找蜂蜜？盼盼不确定的说道。杨洋点点头，可以啊。那我们要怎么找？杨洋想了一下，然后摇头，我也不知道，不过等哥哥放假，叫上哥哥他们，咱们一起去，能找到的。盼盼也觉得有哥哥他们在，他们那么厉害，一定可以找到蜂蜜的。别听他瞎吹，他啥也不会。正当杨洋得意说起的时候，四哥哥突然靠近，告诉盼盼。盼盼一愣，杨洋脸上顿时出现窘迫，牛皮吹大了。四哥，杨洋朝哥哥小声喊了句。四哥上前告诉盼盼，蜜蜂不好找，而且蜜蜂会蜇人，没那么容易。四哥哥告诉盼盼，蜜蜂会采石花蜜，也会采花粉的，两种都采，一年到头都有，不过这个时候比较多，因为它们生了好多崽子。生崽子？盼盼疑惑道。就是生小蜜蜂，它们就在自己的窝里生的，生多了就会分家，分家就多了，到时候就会飞出来。咱们到时候找蜜蜂的窝，一般在石头或者树洞泥洞里，它们很会藏起来，咱们小孩子弄不了。到时候咱们发现了，告诉爸爸妈妈就行了，他们是大人，可以知道怎么弄蜜蜂。盼盼听得一愣一愣的，这还是他第一次接触关于和蜜蜂有关的事情。虽然四哥哥知道的也不多，不过却比最小的哥哥知道的多一些。盼盼听得很认真，生怕错过什么重要的知识。对蜜蜂的知识，盼盼是好奇的很，所以等到了晚上睡觉，盼盼就问起了妈妈关于蜜蜂的事情。妈妈，蜜蜂和蜂蜜是什么？杨洋哥哥说蜂蜜很好吃的，四哥哥说蜜蜂会蜇人呢，它屁股有针，蜇人会很疼。孩子软糯的声音带着对知识的渴望。蜜蜂啊，是一种特别勤劳的小动物。刘烨温柔的声音轻轻说着，把蜜蜂和蜂蜜的给盼盼区分开。盼盼听着妈妈说的话，时不时会点点头，还会举一反三。听着听着，盼盼困得睡着了，梦里都是黄色粘稠甜腻的蜂蜜，周围还有很多花，花上面都是采花粉花蜜的蜜蜂。第70章，盼盼说梦话。看着孩子睡下，刘烨才起身准备去洗个澡好睡觉。刚出房门，丈夫走过来，陈忠先是伸脖子往屋里看了眼，然后小声问媳妇，孩子睡了？睡了，睡了。问我蜜蜂蜂蜜是什么呢？他哥哥跟他说蜂蜜浇凉粉更好吃，这小家伙馋的哟。陈忠听了笑道，这孩子。随后又说道，等忙完家里的事，我去山里多找找，给孩子看看能不能找点蜜糖回来。到时候我跟你一起去。刘烨一边说一边叫着丈夫往外走。屋外的堂屋，老人孩子也都去休息了。陈忠看四下也没人了，压低了声音问起白天金子换钱的事。看他猴急猴急的模样，刘烨说道，急什么急啊，我还没洗澡，洗个澡再说吧，这一天天臭烘烘。哦，对，你还没洗澡，我去给你弄洗澡水，你去拿衣服。看着陈忠急忙忙往厨房去，刘烨哭笑不得，改不了猴急的样。其实陈忠算沉稳能忍耐了，媳妇告诉他金项链换了2000，他没当时问个明白，真的够忍耐了。这年头可别说2000，就是500、1000，对普通人家来说也是这辈子都难以攒下来的巨款。在媳妇洗澡的空当，陈忠是按捺不住一直在想的脑子，于是干脆给自己找点事，拿了帕子把屋子里的桌子凳子都擦了一遍。
刘月洗完澡出来，丈夫还在擦着。她疑惑道：“你干嘛呢？在这擦桌子？”平时家里的桌子凳子表面上还算干净的，可毕竟也不是那种洁癖一尘不染的家庭，所以缝隙或者比较看不见的地方还是有不少灰尘。陈忠擦的就是这些地方。听到媳妇的声音，陈忠立马站了起来，将帕子背在身后，笑着说道：“没事，就闲着也是闲着，看桌子脏了。”刘烨上前直接扯过他手里的帕子：“行了，谁不知道你有心事，就跟热锅上的蚂蚁两头跳，不就想知道钱的事吗？”陈忠紧张的挠挠脑袋，笑得憨。刘烨把帕子放好，才进屋，将家里攒钱的铁盒拿了出来。堂屋一盏昏黄的灯，此刻显得特别亮。陈忠还扫了一眼家里的大门关紧了没有，免得夫妻俩说话的声音漏出去。刘烨一边坐下一边说：“这次多，我带着盼盼，也怕钱让人给偷了，所以什么也没买，着急回来了。”他打开盖子，上面是塞满的钱。陈忠眼睛顿时亮了。家里这铁盒子平时就是放些贵重东西，纸币硬币这些，但是家里穷，这盒子平时就那几十块攒着就不错了，现在是满满的一盒。看吧，2000都在这呢，加上咱们家上次的有2700。看着媳妇递来的铁盒子，陈忠都有点不敢接了。他拿了过来，颤着手把里头的钱拿了出来，钱被10张10张叠在一起，有20多沓。刘烨说：“去金店的时候，那主家的告诉我，现在金子贵了，比咱们之前卖的时候贵了10几块一克，咱们之前6克，少了快100块呢。”说起金价的涨跌，刘烨还是有些心疼的。陈忠说道：“我听说这金子就这样，一天一个价，咱们也不懂，不像其他东西定好价格的。”刘烨点点头：“我听金店的说，就是跟着国外的价格走的，那美元高，它就高；低了，它也就低了，上上下下的。不过虽然之前是跌的，但是仔细想想，这次涨了也好，咱们这次9克多呢，算白减多100多的感觉。”陈忠笑道：“你能这么想就好，其实就是这样，换个方式一想，这钱啊就不一样了。”刘烨无奈道：“不这么想，那不是自己不痛快吗？”他指着铁盒子示意道：“你快算算，算算齐不齐？我之前也算过了，不知道算错了没？你算的肯定对啊。”虽然陈忠这么说，不过他还是打算算一遍，毕竟长这么大，他还是第一次算钱。而算完后，陈忠手更抖了。明知道自家媳妇不会说谎话，说有2000那就是有2000，可真算到手了，他还是因为震惊的使劲吞了吞口水。刘烨等他算完了才问：“数目对了吧？”“对是对了，只是你说9克多的卖160，这也没有2000，这钱……知道你会想到这个。”刘烨解释道：“本来9克多的项链也卖不到2000，再怎么涨也不可能涨到210克，这还多亏咱们盼盼。”盼盼？陈忠有些意外，总不能孩子还能跟人讲价？想啥呢？你闺女再厉害也没那么大的面子，但是也差不多这个意思。陈忠听完只剩下一头雾水。刘烨赶紧把周阳和盼盼发生的事情给陈忠说了。那男人我看着不简单，穿的衣服可好了，跟省城那边下来的人一样，他媳妇穿金戴银的，而且这钱包里啊还都是美元呢，估计家境好着呢。7、8年国家政策开放后，城市里有不少人靠着机会发家致富，出现了不少万元户。当然这些事情他们都是从新闻报纸和一些收音机里头听来的，接触的还是身边的人。陈忠听了沉默了一会，说道：“孩子心善，帮了人，人家也感恩，算是互相的帮助了。”刘烨点点头，盼盼救人肯定也没想那么多，不过这是他的福报，对周先生来说也是他的福报。是的，所以咱们得感恩，下次遇上了得好好谢谢人家。刘烨点点头：“我知道。”不过他想着，像周阳家境的人能遇上一次只是运气，总不能经常遇上吧。讨论完这个贵人福报的问题，夫妻俩最主要现在的问题就是建房子。咱们现在有钱了，要不你明天去村委大队那边给问问要怎么申请。家里房子是陈家老爷子娶媳妇建的，后来陈忠长大后家里稍微扩展了点，但是因为当时没那么多讲究，自家有能耐就建，也不用说上报什么。现在说是要去申请上报的。陈忠点点头：“行，明天我去大队问问。”好。大概是夫妻俩太兴奋了，导致还在被窝聊了好久才睡着。蜂蜜，蜂蜜。正当夫妻说的兴起，一道声音打破屋子的宁静。刘烨愣了一下，随后忍不住笑起来。这孩子大晚上做梦也在想着蜂蜜。陈忠笑道：“小孩子嘛，该这样。”刘烨一听明白丈夫的意思，孩子嘛就该有个小孩子活泼开朗，不该像个老人一样满腹心事，愁得比老人还要深。盼盼变了不少。刘烨说道。陈忠点点头，比回来那会好一些，不过还不够，这孩子心思还是重，还需要继续刺激和改变。爸爸妈妈，又一声声音响起。
夫妻立马噤声。紧接着，睡梦中的盼盼又说了句：“我好喜欢你们。”夫妻俩听到这话，互相对视了眼。要不是盼盼睡着了，夫妻俩也想告诉盼盼，他们也喜欢盼盼啊。第71章，攒了点钱。第二天一大早，吃了早饭后，刘月便提醒丈夫，别忘了昨晚说的事。什么事啊？陈爷爷坐在八仙桌前，吃着早饭，问道。建房子的事。刘月轻松道。陈老爷子显然一愣，咱们要盖房子了？刘月点点头。陈老爷子看向自家儿子，陈忠也点了点头，家里攒了点钱，所以准备盖几个房间，不然老大他们几个不够分了。盼盼捡了金子换成钱的事情，老爷子也是知道的。他沉吟了一下，说道：“是该给准备点，再过2年，他们都可以结婚了。”而听说要建房子的几个小子更是兴奋地跳起来。刘月立马提醒道：“别高兴太早，家里暂时这么个想法，别到处去说啊。”就算家里开始建了，刘月也不希望孩子到处去说，这万一惹人红了眼，可就不好了。钱的事，该低调还是低调的。刘月说完，又提醒着老大老二，上学提醒着点，自家的事别到处去传。陈松连忙应道：“妈，我知道了。”所以在上学的路上，陈松给弟弟们提醒，为什么不能太高兴，不能让人知道建房子的事情。几个弟弟虽然懂得没哥哥多，不过却也知道哥哥妈妈他们说话不可能是坏的。而在家吃完饭的陈忠也收拾收拾，准备去大队村委，向大队村委那边申请房子建造的事情。村委那边的主任听到陈忠这么说，一下子愣住了。对方叫走了在办公室的另一个人，起身说道：“你家要建房子，我没听错吧？”虽然整个大队村委管理10几个村，20多个生产队，但是这村与村之间来往多年，都互相认识，甚至好像都是亲戚互相嫁娶的。陈忠家的情况，大队李主任自然也知道。陈忠有福气，生了5个儿子，我这上上下下村子出了名的厉害，毕竟有很多人家想儿子想疯了，才好不容易来一个，而他家却连儿子，加上他们家这好几代了就没生过女儿的，可把人羡慕了。这么有名的陈忠家，大家自然也知道他家条件不好。陈忠笑着点了点头：“李主任，你没听错，我就是来申请建房的。家里孩子多了，这穷点吧，还是得给他们安排点房间了。”李主任一听，也觉得是这个道理。他笑着道：“也对，你家最大的孩子都15、16了吧？再过2年都得娶媳妇了。”“是啊，所以这不就过来了，看看我们建房子有什么过程，我们可以早点弄好。”李主任还是不确定道：“你家要建房子，钱有了？”陈忠笑道：“钱不多，但是可以慢慢来的，反正也不急于一时，先申请着，有钱就建一点，没钱就等等。”他当然不能告诉李主任家里有钱，而且别说小房子了，就2层小洋房，钱也管够。听他这么说，李主任倒也没再怀疑什么，给他说了申请的步骤：“你把申请书写了给我，我到时候往上面找人盖章就可以了。上面要写好你家盖房的原因，要多大。”“好。”陈忠把要求都记住，又从大队里头拿了几张纸，开心的回去。看着陈忠的背影，李主任有些疑惑。倒是有人走过来，看着陈忠的背影，问道：“那是明和村的忠子吧？”李主任点头。来人是和陈忠村子邻近的河坝村的村民，也是大队的干部，叫何明。他来干什么？何明问道。何明和陈忠曾经在一个小学上学，不过何明比陈忠高了2届，只是陈忠家那时候在学校显得特殊，何明记得住。建房子，说家里孩子多不够安排，要盖房子呢。盖房子，发财了。何明记得陈忠家可穷了。何明父亲和陈忠父亲倒认识很多年，所以何明自然知道陈忠家是什么家境。李主任笑道：“这我哪知道？他说要盖，要申请，那咱们总不能不给的，告诉他方法了，到时候他拿了申请书盖上就行。”“哦，大概也是孩子多了吧，不够住，盖也正常。”何明说道。他可不觉得陈忠家发财有钱了。而陈忠家要盖房子的事情，到了下午的时候，很快就有人传播开了。村子虽然不发达，但是传播速度还是很快。下午陈忠和媳妇在田头干活的时候，就有人休息的时候问了陈忠：“我听说你家要盖房子？”一村民上前，有些意外道。陈忠眯着眼睛笑着道：“这你都知道？我上午才去的乡里，你就听说了？”男人笑道：“这不刚好从那边回来听到的。”男人又问：“怎么突然要盖房了？家里有钱了？”陈忠笑了笑说道：“也没什么钱，只是孩子一多，家里不好安排。”男人笑笑：“那孩子多也不是1天2天的事情。”显然对方不相信陈忠家没钱建房子，当然他们也知道陈忠家就这样，一般情况下没多少钱的，而唯一的钱大概就是孩子换回来后赔偿的钱，
或者何家那边给的钱。陈忠知道对方的猜想，所以对方这么问的时候，也只说了句：“孩子回来赔偿了点，家里也以前攒了点，再跟亲戚朋友借点，虽然不够盖，但是也可以慢慢盖的。”男人看着陈忠，似乎在猜测他话里的真实性，但想想陈忠对这些事情也没什么好隐瞒的，便表示了解，随后继续干活。等陈忠再回到田里，媳妇刘月连忙过来问道：“赖子找你干嘛？问建房子的事呢？”刘月惊讶道：“他这就知道了？你说的？”陈忠笑道：“我哪能啊？他是从村委那边听说的。再说了，你又不是不知道他什么样的人。”陈忠后面的话没说完，刘月也知道自家男人不至于跟人乱来。这个叫赖子的人平时就是个比较游手好闲的人，从小欠人东西时常不还，渐渐的被人叫成了赖子。这人不单只欠东西不还，人还爱八卦，谁家的事情都知道点，大家都说他比长舌妇还要长舌妇。当然同在一个村，人家要来问一句，陈忠也不能把事情做绝，随便应付两句就是了。刘月应道：“也就他跟个女人似的，到处唧唧歪歪的，肯定要套你话吧？”陈忠点头：“不过他哪能套我话呀？我又不傻。你是不傻，我怕你开心的忘了。”看着媳妇眼底里的担忧，陈忠连忙说道：“没事，我没那么傻，什么也没说，轻重我还是知道的。”那就行。第72章，二宝大壮求盼盼带完。而赖子的出现也给了刘月一个提醒，钱财不可外露。她对丈夫说道：“咱们到时候盖房子还是得慢点，不能太着急，除非能找个什么理由塞他们的嘴，不然盖太快肯定要让人说了。虽然现在政策上的宽松有做生意挣钱盖房子的事情，但是他们家在这个村子什么样他们也是知道的。这突然来一笔大钱，那难免有人会在那瞎猜，弄个不好的由头安在他们头上。猜到没啥，刘月觉得自己脸皮厚，能顶过去，就怕有不正常的人弄点事情恶心他们。陈忠点点头，表示明白这点。这个我会处理好的，咱们到时候大不了先慢慢建，别一口气把砖都拉来，跟砖厂那边说好，反正不远，咱们自己去拉也行，然后找个机会再给他们说，就说咱们遇到贵人了。他想起媳妇昨天晚上说盼盼遇到的那个周阳，那不就是贵人吗？到时候你就说盼盼遇到的贵人给咱们帮助的，这样好打消他们的想法。刘月想想也行，那到时候再说吧，反正先小心点，这些人啊，遇到点事那鼻子比狗还灵。行。这边夫妻俩说着房子的事情，盼盼这边也正准备跟着小哥哥往山里去，说是要去找蜜蜂。杨洋昨天开口了，本想等哥哥他们放假了再一起去的，但是杨洋越想去找找，证明一下自己。盼盼也想去看看蜜蜂，所以哥哥说了后，有人跃跃欲试。不过走之前，盼盼打算叫上小妮姐姐。我们叫小妮姐姐好不好？盼盼问哥哥。可以啊。杨洋正想着要不要再多找2个人上山呢。村里和他同龄的不多，大壮二宝算2个，还有别的，但是他去找的时候跟大人走了。兄妹还没走到小妮家，小妮正好蹲在半道上蹲着挖沙子玩。小妮，要去山上吗？杨洋还没靠近，大喊道：“杨洋哥哥，盼盼！”看见2人，小妮傻也一丢，赶紧跑了过去。只见杨洋背着背篓，盼盼手上还拿了一个小篮子。看小妮过来，盼盼冲他笑了笑，乖巧的喊了声：“小妮姐姐。”乖。小妮开心的在他脑袋上轻轻一拍，表示对他的喜欢。盼盼喜欢被小妮姐姐这样，羞涩的低着头，开心笑着。对了，杨洋哥哥，你刚才说什么？小妮问道。我要带盼盼去山上找蜂蜜呢，你去吗？现在到处开花，蜂蜜肯定多。杨洋一脸的坚定。跟着杨洋哥哥，小妮自然哪儿都想去，连忙点头应道：“好，我要去，我要去，我去穿鞋。”他激动跑了回家，随后又跑了回来，问杨洋：“那我要带什么去吗？”“就跟我那样，带个背篓吧，再带个镰刀，我也带了个。”“哦，好。”小妮又急忙跑回家。家里头，哥哥大壮正和二宝在屋檐下说话，看他急匆匆跑来，连忙询问：“你干嘛呢？”大壮问道。小妮一愣，回头看了大哥一眼：“我去拿篓子。”“拿篓子干嘛？”大壮说着，正好看到不远处的杨洋兄妹俩。他说道：“是陈阳找你吗？”小妮点头，笑得开心：“对啊，杨洋哥哥带我和盼盼上山找蜂蜜。”说着，小家伙开开心心去找背篓。大壮一听，朝面前的二宝看了眼。二宝眼神接收到大壮眼底里的信号，说了句：“咱们也去呗。”但是大壮又看了眼外面的兄妹俩，他们可是也在。“没事，我去问问，正好我们可以帮忙找。”二宝说道，一副跃跃欲试的模样。大壮其实心里也想去的，就是觉得和杨洋兄弟几个闹那事，他不想那么快气消呢。不过二宝这么说，他也点点头：“那行吧，你去问问。”二宝兴冲冲的过去了。小妮还没拿好东西，看二宝走，
还问哥哥，二宝哥哥要回家了。大壮应了句不是。小妮没放在心上，倒是二宝走着走着的时候，突然有点怂了。他在想，这杨洋会不会还记恨着自己打过他妹妹的事？那天盼盼哭得稀里哗啦，二宝也记得，当时他也猛得很。不过最后，二宝还是决定上去问问，大丈夫嘛，能屈能伸。陈阳，听说你们要去山上？二宝刚上前就问道。听到他问，杨洋先是一愣，朝他看了眼，才点了点头。对啊，怎么了？我跟大壮也去，算上我们呗。杨洋没直接答应，而是反问道：你跟我们干嘛？我听说你们要去抓蜜蜂，我知道哪儿蜜蜂多，我可以带你们去找。二宝得意道。他说，我之前跟阿明哥他们去过，他们告诉我怎么找的，我们跟着你们一起去，没准能更好找到。杨洋先反驳道，那我们自己就不会找啊，那不是更有机会找吗？你就说行不行？要真不想让我们跟就算了，我和大壮两人去，大不了不跟你们一起。杨洋倒没排斥他跟着，见二宝真心想来，问道，你真有办法找到？找不找得到我不知道，但是我应该比你见得多，你带我好找，找不到也不亏，行不行？杨洋这回心思倒是有些松动了。两个孩子也没深仇大怨，就平时互相较着点劲，要不是因为盼盼之前被二宝打了，闹了一阵矛盾，两人早能一起玩了。不过杨洋却还是没有马上答应他，而是示意旁边的妹妹，我是去给盼盼找蜂蜜的，你要想去，你得问我妹妹答不答应，她不答应，我也不让你去。二宝立马目光投向盼盼，问道，盼盼，你同意吗？盼盼看看他，又看看自家哥哥，然后点头，好。他能感觉到二宝对他没恶意。听到他这么说，二宝眼睛瞬间一亮，那行，那我回家拿东西，你们先等我一下。二宝刚说完，小妮和哥哥就出来了。小妮刚准备问，二宝撒丫子跑回家。二宝哥怎么了？大壮猜到了，说道，那我也去穿鞋。等哥哥回家拿东西，小妮才从杨洋嘴里知道这两人也跟着去。小妮给盼盼说道，我哥他们去也好，能帮咱们拿东西，他们干活，我们玩。盼盼笑着点了点头，好。第73章，二宝跟杨洋抢妹妹。很快，二宝和大壮就带着他们的家伙过来。二宝同样带了个背篓，背篓有点大，导致他背起来的时候走路都不好走。杨洋一见，嫌弃道，你还是别背了，去我家拿。大壮也是去杨洋家里拿背篓。杨洋家兄弟多，大人给他们兄弟几个根据身高做了各种小背篓，就是方便他们平时背着上山的。两人背上适合的背篓，这才朝着山上去。二宝往前走的时候，看了眼盼盼手里拿着的篮子，忍不住说道，要不你把你篮子给我，我帮你拿吧。盼盼看了他一眼，本想说不用的，不过二宝却热情地接过，没事，我有劲，我来帮你拿吧。盼盼没办法，篮子被他抢了过去。大壮见状也朝妹妹说道，你的那个给我拿吧，你跟盼盼玩就行了。杨洋看着二宝那勤快的模样，笑着道，要不把我的也给你。二宝一听连忙拒绝，你的就不用了，我背那么多干嘛？杨洋吃了声，不知道还以为我妹妹是你妹妹呢，我是她哥哥，谁要你来讨勤快？二宝笑道，你妹妹比我小，也是我妹妹啊。呸，那是我妹妹。盼盼听着哥哥和二宝的斗嘴，跟在他们身后只能偷偷笑着。其实这个二宝哥哥也挺好玩的，因为盼盼和小妮年纪不大，加上盼盼刚回村里不久，知道他以前没怎么进过山里，三个男孩子一路都有回头注意着盼盼，提醒他这提醒他那，特别的细心。感受来自三辈关心的盼盼，只能不停地应着他们关心的话。五个小孩子就这么迎着太阳朝着远处的山走去。二宝告诉他们，阿明哥他们说的，蜜蜂喜欢找干净没水不会湿哒哒的地方，像树洞啊、山洞啊都有可能有蜜蜂，还有些会在树上，咱们要认真找。蜜蜂倒是随处可见，周围随便有花花草草的地方，这个时候太阳作用下，花粉和花蜜最多的时候，蜜蜂那叫一个忙碌。但是成群的蜜蜂却不是那么好遇见的，毕竟蜜蜂有翅膀，能飞好远好远。知道妹妹没见过蜜蜂，杨洋路上见到了蜜蜂，立马指给盼盼看，你看，这就是蜜蜂了。杨洋连忙拉住妹妹的手，让她上前观看。一朵白色野花上，此刻一只小蜜蜂正在上面踩着花粉，蜜蜂扇动着翅膀，发出嗡嗡嗡的声音，几只脚不停地拨动着。盼盼眼睛睁得大大的，一直盯着蜜蜂看。只见蜜蜂用它嘴里长长的舌头伸了出来，然后不停地舔着花粉，花粉再通过前面两只脚不停地搓到第二双腿，然后以此类推，到最后的腿根处粘着。它的两只后腿此时已经粘了不少黄色的花粉，形成一个小团球。哥哥，这是蜜蜂在采花粉吗？盼盼眼睛直勾勾地盯着蜜蜂，问一旁的哥哥。对，那蜂蜜就是这样做的吗？
这话可把杨洋问愣住了。这个，他其实对蜜蜂的事情也不了解，只知道蜜蜂会采花粉，也会产蜂蜜。至于蜂蜜和花粉之间的关系，他并没有弄懂。这个你不知道吧？二宝看他张嘴半天没说出个所以然来，立马笑道。杨洋朝他看去，就你知道，就你知道，那你说说看，怎么回事？很简单啊，采花粉是采花粉，采花蜜是采花蜜，花蜜就是蜂蜜。二宝说到一半，突然停了下来。盼盼还等着他往下说呢，结果眼睛圆咕噜的盯着对方看半天，却没下一句话。还有呢？盼盼问道。还有。二宝挠着自己的脸，有些尴尬。花粉呢？杨洋也问道，带着嘲笑又说道：“你不是说你懂吗？花粉干嘛用的？再说了，这蜂蜜和花蜜味道不一样，要是蜂蜜是花蜜做的，那怎么可能不一样味道呢？这个，哈哈，你也不知道吧？”杨洋嘲笑道。二宝连忙反驳：“谁说我不知道？至少我知道蜂蜜就是花蜜变的，怎么变我哪里知道？这花粉他们是用来吃的，对，就是用来吃的。至于怎么吃的，二宝表示不清楚。才不是，肯定不是你说的这样。”杨洋反驳道。二宝也不服气：“那不是这样，又是什么样？我也不知道，等我读书了，我就知道了。”切！看着两个人又要争起来，盼盼连忙劝说两人：“我们先找蜂蜜吧，不要在这了。他现在知道蜜蜂长什么样，以后也能分得出来蜜蜂和黄蜂了。至于蜂蜜在哪里，还要他们继续往山里探险呢。”第74章，盼盼找自信。几个孩子嘴上说是找蜂蜜，可是半道上看到有野果好吃的，直接停下来摘呀采呀。盼盼，这个能吃。小妮发现一个黑色小果子，赶紧给盼盼拿去。盼盼看着黑不溜秋的小果子，有些疑惑：“真的能吃？”“能。”小妮点头，跟捣蒜似的。二宝直接过来示范给盼盼看：“能吃的，你看着我吃啊！”嗷呜！二宝一口吃下去，然后还张开嘴巴：“哎，看我吃完了。”看二宝吃了后，盼盼这才塞嘴里去。果子有一股酸甜的味道，怎么样？好吃吗？看他吃的小心翼翼，小妮连忙问道。盼盼笑着点头：“好吃，谢谢小妮姐姐。”“哎呀，不客气。”被感谢的小妮害羞了。二宝站边上看着盼盼笑着的样子，他突然觉得盼盼其实也不丑，特别是笑起来的，好可爱哦。大壮这边则急匆匆去采摘野果子，他摘好后直接跑盼盼跟前：“来，盼盼，给你吃吧。”他用面前的衣服兜着，看着有不少。盼盼有些吃惊，不过大壮没给他吃惊的时间，直接将兜过来的果子塞他手上提着的篮子去。他说：“给你吃，都给你吃。”盼盼看着那么多野果子，看大壮一个没留，忍不住说道：“大壮哥哥，你也吃啊！”一声大壮哥哥，直接把大壮喊迷糊了。他一只手挠着在出汗的额头，一只手连忙摆手：“不用，我等会自己可以摘了吃，你吃吧。”说完，大壮就跑了。他这么做其实有点讨好盼盼的意思。之前跟二宝算欺负了盼盼，他一开始不内疚，不过听了盼盼的事后有些内疚。今天他愿意让他们跟来，大壮觉得摘几个野果也不是什么难事，就给他摘上了。他身后小妮忙喊道：“哥，我的呢？”“等会。”盼盼看着那么多果子，见状直接给一旁的小妮姐姐分去：“小妮姐姐吃。”“好，我也吃。”一群人就这么吃玩，也早忘了之前不愉快的事情。而且因为二宝和大壮弄哭过盼盼，两人有意讨好盼盼，各种好吃给他摘。作为哥哥的杨洋也跟着吃了不少。盼盼就这样被几个哥哥和小妮姐姐带着吃啊玩啊，找蜂蜜的心思也早就飘到九霄云外了。山里各种花花草草，小孩子们这摘那采，玩得不亦乐乎。几个男孩子甚至抓蚂蚱，还玩地里头的蚯蚓，互相恐吓对方。他们倒是没往女孩子这边闹，因为知道小姑娘就害怕这些。小妮倒也不怕，不过还是很保护盼盼，把她往边上拉：“盼盼，咱们别跟他们玩，皮猴子。”盼盼点点头，乖巧的被小妮姐姐牵着手，笑起来的时候露出两边尖尖的小虎牙。他问小妮：“小妮姐姐，什么是皮猴子？”“皮猴子就是像他们那样的，瞎玩瞎闹，像个傻子。”最后那4个字，小妮还故意压低了声音说，生怕被三人听到。盼盼听他这么描述，大概能想到皮猴子的样子，忍不住笑起来。小妮正好朝他看过来，看到他脸上的笑，顿时惊道：“盼盼，你笑起来可真好看。”被这么突然一夸，盼盼反倒一愣，他脸颊羞红着说道：“哪有呀，我不好看。”说话的时候，他还会下意识拿手盖着红斑。虽然现在额头的头发露出来了，可他对红斑还是有自卑感的，毕竟根深蒂固在脑子里，想一时半会清除是不可能的。不过却也比一开始改善了许多。
谁说的？听到盼盼怀疑自己，小妮立马反驳道：“你很好看。”盼盼看着他，眼底里写着迷茫，显然不相信他的话。小妮抓着他的手，从脸上拿下来，然后认认真真一字一句的说道：“你很好看，真的，你哥哥不是说了吗？你的红斑会没的。再说了，现在有红斑在，还是很好看，眼睛好看，鼻子好看，嘴巴也好看，比我好看。”小妮还说：“我可告诉你啊，我可从来没有这么夸过别人，你是第一个。我这眼睛啊，可厉害了，谁好看我看得出来的，你比我好看。”小妮说完，还指着盼盼的脸：“你看，你看，你那红斑好像少了哦，又更好看了。来，跟我说，你最好看。”小妮说道。大概是小妮说的太认真，太诚恳了，加上盼盼也往这一方面希望而去，他最后是笑着点头：“我最好看。对吗？对吗？就是这样。”小妮高兴地牵过他的手：“现在我和好看的人去前面玩，不理他们几个了。”“好，去前面玩。”身后3个小男孩还在打闹着，比着谁胆子更大，能敢拿那些小虫子。而盼盼被小妮姐姐牵着手往前面走，去发现更多好东西。第75章，盼盼发现蜜蜂。山里这个季节花比果实多，两人看着各种白色、黄色、紫色、粉色的花，简直挪不开眼。特别是当上面有蜜蜂、蝴蝶在飞动的时候，盼盼看得更认真了。他看着蜜蜂从这朵花飞到那朵，那朵飞到另一朵，然后飞走了。他眼睛视线追随着蜜蜂，看着蜜蜂往上飞，最后飞到了树上，再又去了别的地方。看着蜜蜂往前飞，盼盼突然忍不住想跟。小妮看见了，连忙拉住他的手：“盼盼，你要去哪里？”盼盼愣了一下，指着就要飞不见的蜜蜂说道：“我想跟他们。”“跟他们干嘛？”小妮说完，眼睛瞬间睁大：“你要跟着他们回家吗？”盼盼反倒不明白他话里的意思，不过见小妮答应，盼盼也准备跟着蜜蜂去看看，他想找到他们的家。两人顺着蜜蜂一路往前走，可走到一半的时候，盼盼突然停了下来：“怎么了？怎么不走了？”小妮问道。盼盼却不看刚才飞着的蜜蜂，而是朝着另一边看去。小妮也顺着他的眼睛看过去，只见草丛里头有好多只蜜蜂正往外飞着。这是蜜蜂窝窝。不等小妮开口，盼盼指着说道：“他虽然没有看到里头的窝窝，但是能确定。”小妮也惊讶道：“你怎么知道的？”盼盼没回答，而是朝着树丛走去。小妮见状，连忙拉住盼盼的手：“先别去，就算有蜜蜂，那蜜蜂会蛰人的。”盼盼被他拉住，只好停下来。他看看不停往草丛飞进去的蜜蜂，又看看小妮姐姐。小妮劝道：“蜜蜂会用它屁股针盯人，你别过去啊！我去叫我哥哥他们来，他们大一些，不怕蜜蜂。”小妮再三劝着，看盼盼点头答应，这才朝着来时路上的几个男孩子而去。小妮一走，刚才还答应的好好的盼盼，却忍不住靠近着草丛。草丛一会钻进蜜蜂，一会又飞出来，来来回回很多。盼盼越看越好奇，脚下的步伐不停往前挪动。他能看得到里头藏着的小蜜蜂，一群一群的，它们全部挤在一起。他还看到一片片有着小洞洞的东西，小蜜蜂就粘在上面的。他靠近草丛，不时有蜜蜂从他身旁飞过离开，也有飞了钻进草丛的。在再次看到一只蜜蜂飞进去的时候，盼盼用手将草缓缓拨开。盼盼！身后小妮看到盼盼，吓得大喊了声。几个被喊过来的哥哥看见盼盼，也吓得不轻。他们赶紧往盼盼这边跑，快到他跟前的时候停了下来。盼盼，别动！杨洋看着妹妹的手放在草上，试图拨开草丛，连忙劝说。他们都知道蜜蜂会蛰人，这要被蛰一下，可得疼好久呢。其他2个也赶紧劝着盼盼离开，不要靠近。盼盼回头看着他们，却用很轻松的语气对小心走过来的哥哥说道：“哥哥，不怕。”杨洋却害怕的头皮发麻，看盼盼那么冷静的表情看着自己，还说不怕，心里反而更慌。“哥哥，蜜蜂不咬人。”盼盼继续说道，眼睛还被飞出来的蜜蜂吸引了去。杨洋说道：“它不咬人，它蛰人的。”“不蛰。”盼盼摇头，一脸的认真。杨洋可不相信这些话，让盼盼赶紧过来。“你别上前，万一被蛰了，要长大包的，很疼的。”盼盼想说不会的，蜜蜂不蛰人，可看着哥哥还有其他几个人都紧张看着他，盼盼还是选择妥协了。他的手从草丛处放了下来，往后退去。还没等盼盼退出去，杨洋赶紧拉住他的手，把他带离草丛更远的地方。刚才他不敢马上靠近，就是怕盼盼乱来，惹恼了蜜蜂，让盼盼被蜜蜂蛰了。等确定盼盼退到安全的地方，几个男孩子这才对草丛开始研究。他们离着草丛大概有2米的距离，眼睛盯着面前的铁芒旗，看着蜜蜂来回的飞动。这里那么多蜜蜂飞来飞去，又没花，肯定是蜜蜂的老巢。二宝坚定说道。杨洋应道：“这还用你说，
一看就知道了。大壮则说道：“这不扒开看也看不到蜜蜂的窝呀，咱们不是来找蜜蜂吗？不扒开看吗？”听到他这话，杨洋和二宝把目光纷纷投在他身上。大壮被两人看得心里发毛，连忙问道：“怎么了？怎么这样看我？你扒开。”二宝说道。杨洋也随了一句：“你来。”大壮一下子被杨洋说愣住了，他憋了半天，说了句：“凭什么是我啊？又不是我最大。”他朝二宝看去，二宝最大，他来。二宝可不傻，他看向杨洋：“陈阳，你先说的，你来探探。”杨洋笑道：“凭什么又是我呀？你不也这么说？”三人争执不下，谁也不想做第一个，毕竟这蜜蜂平时虽然不蛰人，只采花蜜花粉，可没准在窝附近，怕被抢房子就蛰人呢。三人就是想到这点，所以犹豫不决，谁也不想被蛰。小妮看他们你推我让的，问道：“你们商量好了没啊？谁去看呀？”小妮也好奇呢，但是她胆小，不敢上去，就等男孩子冲在第一个。倒是一旁的盼盼看大家都在争论，突然站出来说道：“我去，我不怕。”“不行，不行，不行！”三个男孩子异口同声说道。听到其他两人也这么说，三人皆是愣了下。杨洋说道：“怎么能你来？你是女孩子，还是最小的？”二宝也连忙应道：“对对对，你是女孩子，不用你来。”大壮说道：“还是我们来吧，要不我先来吧。”虽然说后面的话，大壮有些紧张，不过自己上去总比盼盼上去的好。而杨洋、二宝见他这样，也都纷纷表示可以第一个上。第76章蜜蜂的老巢。最后三个男孩子一致决定，三人一起拨开草丛，一起找蜜蜂。蛰就蛰吧，反正蛰不死人。妮儿，你看着盼盼，我们去看。大壮上去之前朝妹妹喊了声，小妮连忙应好。于是三人如同赴死一般朝着草丛走去。明明他们还是小孩子，此刻在更小的孩子还是女孩子面前，他们尽显英雄气概。只见一只只小手将面前1米高的芒萁草和一些杂草拨开，不停有蜜蜂从杂草缝隙中钻飞出来。三人都看见了，那双手和身体都不知道怎么摆放，吓得不轻。不过他们并没有就此退缩，而是继续往深了看。杂草太多，里头黑乎乎的，三人为了方便看，把草小心翼翼地用镰刀割开。小妮和盼盼站在边上，不停地往前挪。不过几个小男子汉看见了，连忙劝他们后退。两人嘴上应着好，可还是不停地靠近。而经过不停地拨开草，他们发现虽然蜜蜂看起来很可怕，也一直飞来飞去，甚至撞上他们，但是却没有一只蜜蜂蛰他们的。他们哪里知道，蜜蜂只有在感受到危险的时候才会发动攻击的。蜜蜂不像黄蜂其他蛰人的蜂，因为蜜蜂的尾部的针是跟它的心脏相连的，它只要蛰一次，这针就会定在蛰住的物体上面，从而牵扯蜜蜂的心脏，就会死亡。而其他蜂种尾部的针不是相连，可以不停地蛰，没这烦恼。这也是为什么蜜蜂不到万不得已蛰人的原因。三人将草割开后，很快发现里头有一堆土，而土里头有一个小洞，洞口不大，就大人拳头那么大，而蜜蜂就是从洞口里头飞出来的。二宝兴奋地说道：“这里肯定是蜜蜂的老巢了。”他现在激动的早就不害怕了，直接就紧贴着地上往洞口看里头的样子。杨洋和大壮也想看，不过位置让他站了，所以他刚脸贴在地上，还什么都没看到。两人就激动地问着：“有吗？有吗？看到了没？看到了没？”就连盼盼和小妮也更靠近了些。小妮也是激动问道：“二宝哥哥，有蜂蜜吗？”二宝眯着眼睛试图往里头看，可看半天只看到黑乎乎的。“没有啊，什么都看不到，黑乎乎的。”二宝说道。蜜蜂飞进飞出很多，就是没看到有蜜蜂的老巢。二宝看不见，杨洋也着急了，把他拉走：“你眼睛不好，我来看。”二宝被拽起来，不服气道：“我倒要看看你能不能看到。”杨洋往里头看了看，身后是不停询问的二宝和大壮：“看到了没？”而杨洋看的结果跟二宝一样，黑乎乎的，看起来很深的洞口根本看不见。他站起来无奈道：“那么黑，什么都看不到。”二宝乐道：“看吧，又不是我的问题，你也看不见。”杨洋吃了瘪，倒不说话了。大壮、小妮兄妹俩也学着他们看，也是什么都没看到。倒是没贴着洞口看的盼盼却说道：“有蜜蜂，好大个，在里面呢。”他甚至都能看到里头不停蠕动的蜜蜂，好多好多，还有一只不一样的，肚子长长的。盼盼后来才知道，那肚子长长不一样的是一个蜂群里头的蜂后。其他人听他这么说，倒没放心上，因为他们也觉得里头就是一个蜜蜂的巢窝。杨洋说道：“这么多蜜蜂飞出来又飞进去，里头肯定有蜂蜜。”随后他看了众人带的工具，说道：“咱们不会挖，还是不要乱动，万一吓到蜜蜂就不好了。咱们先记着这个地方吧。”
对。二宝也点了点头，蜜蜂不会随便跑的，它住在这里，我们不会挖洞取蜜蜂，等把大人找来再挖吧。行。三个男生一致认同。至于小妮，她都听哥哥们的。那咱们要不先去把大人叫过来吧？二宝说道。大壮连忙应道：可以，我们去吧。盼盼却站在原地不走。杨洋本想拉着妹妹也先回去叫大人的，可拉住妹妹手的时候，他却不动。盼盼，走呀！现在已经发现这蜜蜂的窝，杨洋觉得他们也知道路，不会不见的。盼盼却不愿意走，回头朝哥哥看去的时候说道：哥哥，我在这里等你们回来。杨洋一愣，其他人也愣住。二宝说道：这也没什么好玩的，咱们先下山去也行，等会回来。盼盼摇头，他又看到这一大个洞被人挖开，然后取出里头的蜂蜜，而这就是在他们走了之后，有一个人过来，正好发现这里。盼盼不想走，他摇摇头，朝自家哥哥说道：五哥哥，我们留在这里等大人好不好？他想，他们在这里就不会被人抢走了。杨洋不懂盼盼的意思，他看向二宝，二宝看向大壮，三人对视了一下。二宝对大壮说道：大壮，要不你回家去叫人，我们守在这里。二宝也算聪明，他大概猜到盼盼是害怕走了之后，这一窝的蜂蜜没了。大壮也理解过来，点点头，行，那我去叫人，你们看着。哎，大壮，看大宝要走，杨洋又喊道：怎么了？大壮问。你去叫我爸妈过来，我爸妈离得近，别叫别人过来，咱们就吃不上了。大壮瞬间明白杨洋的意思，点点头，行，你放心吧。小孩子别看小，其实都聪明着呢。第77章，盼盼学编蚂蚱。而大壮离开后，四人留在原地守着蜜蜂的洞口。盼盼坐在哥哥给他铺的草上，能舒服不少。小妮也想要，自家哥哥不在，只好把目光投向二宝。二宝也二话不说，给他割了点草垫在地上。天色不早了，西斜的太阳被云层遮住，显得有点昏。几个小孩子守着洞口没事干，干脆就编蚂蚱。盼盼不会，二宝和杨洋都只会一点，两人编半天没编出个像样的。不过这对盼盼来说，哥哥们能编一半已经是很厉害的了。小家伙眼睛滴溜溜地看着两人编，还学得有模有样。小妮则是拿着各种小花朵往头上插，自己头上插不上了，就放到盼盼头上去。哎呦，真是热死了，这都没到大6月呢，怎么那么热？正这时，女人埋怨的声音从远处传了过来。几个小孩子听到声音，立马警惕起来。盼盼刚想抬起头，一旁的哥哥连忙对他做了个不要站起来，并且噤声的手势。不过四人本身就没刻意藏起来，所以大人走到附近的时候，就看到4个孩子坐在半山坡的草地上。男人一眼就注意到杨洋，然后是他旁边的盼盼，再到二宝小妮。杨洋，你们在干嘛呢？女人拔高的声音问道。那是村里人叫蓝三婶的女人。只见蓝三婶旁边还有个男人，是她男人陈建业。杨洋他们喊一句三叔，但是并不是什么亲缘的三叔，只算同姓的。夫妻俩上山准备找点笋，我们随便玩玩呢。杨洋应道。陈建业一听，皱着眉头朝几个孩子喊道：这都什么时候了，赶紧回家去吧。蓝三婶则是看见盼盼后，朝自家男人说道：那就是钟子家刚回来的老幺，脸上可磕碜了。蓝三婶的男人前2天不在家，不过回来后也一直听说盼盼的事情，但是因为两家隔着点距离，加上男人不爱串门郭家讨八卦，所以家里的八卦都是自家媳妇给他传的。陈建业看向媳妇指着的方向，隔着一段距离还是能看到盼盼脸上那明显的红斑。不过他想到陈忠刘月夫妻俩向来不好去惹，说了句：别人家的事情咱们还是少管吧。蓝三婶不乐意，我就说一下，什么叫管啊？他说着又看几个孩子喊了后也没动弹，忍不住又问了丈夫一句：你说他们在干什么呀？怎么还不回家呢？正说着，他正好看到几个孩子面前那堆草的位置。他激动地拍拍男人的肩膀，指着那个位置，这几个孩子在这里肯定有古怪，他们正好是要回家。蓝三婶朝自家男人说道：咱们去看看吧，反正要经过那里。陈建业本想说不去，但是女人的手一直拉着他，走，去看看几个小孩子能干什么呢？顺便把人叫下山多好。陈建业听他这么说，倒没再说话。他们的确是要下山了，虽然和几个孩子有几步距离，但还是可以过去的。当看到夫妻俩朝着他们走来的时候，几个孩子顿时紧张起来。小妮立马说道：杨洋哥哥，他们过来了，会不会发现我们的蜂蜜？不会的。杨洋压低了声音说道。二宝倒是脸色沉了下来，因为他知道蓝三婶的德性。蓝三婶算是他的堂三婶，两家有点亲戚关系。他是知道蓝三婶的性子，要是让他发现这蜂蜜
对方肯定想要拿走。他们都是几个小孩子，万一大人要干什么，他们可能阻止不了。想到这里，二宝有些紧张。不过几个孩子还没想到阻止大人过来的方法，蓝三婶和丈夫已经下山朝他们靠过来。二宝，你也在这里干嘛呢？这么晚了还不回家去？还没靠近，蓝三婶连忙关心问道。二宝喊了声三婶，然后笑着道：没事，我们在玩呢，等会就回家。蓝三婶笑了笑，目光却看向那堆被割开的草。哟，怎么那么多蜜蜂？正是蜜蜂归巢的时间，更多的蜜蜂不远万里的飞回来。这么多的蜜蜂飞过来，蓝三婶想要注意到，那也是很容易的事。陈建业平时经常上山，自然对山里的情况了解，一眼就看出来这是蜜蜂的窝。而且看那么多蜜蜂往里面飞，他能肯定这是个大窝。蓝三婶自然也注意到了，连忙朝丈夫说道：建业，蜜蜂那么多，里头肯定有蜂蜜，咱们赶紧挖了，没准还有冬糖呢。陈建业看着黑漆漆的洞口，也有些心动。不过莫等他开口，杨洋突然站了出来，张开手拦着，大喊：不行，这是我们发现的，你们不许动。什么叫你们发现的？蓝三婶顿时拉了脸，拉开杨洋张开的手，明明是我们发现的，你这小孩子怎么说话呢？蓝三婶继续喊着丈夫：建业，咱们赶紧挖了，现在蜂蜜可贵着呢，自己吃也好，卖了也不少钱呢，要是大的话肯定有更多，卖更多的钱呢。可这是我们发现的，你们不许动。杨洋再次喊道，却被蓝三婶往边上拽。二宝也连忙对蓝三婶说道：三婶，这是我们发现的，你们不能动，要不你们自己再找找吧，附近肯定还有的。找啥呀？这不是现成的吗？蓝三婶现在眼里可只有这个蜜蜂窝了。她催促着丈夫：建业，赶紧拿锄头去看看，这洞看着不大，估计都藏里头了，那么多蜜蜂飞来飞去的。陈建业看着不停飞进飞出的蜜蜂，不得不说他也很心动。他迟疑道：可这个你怕什么啊？又不是他们弄的，咱们都看见了，一起弄，到时候给他们点就是了。蓝三婶急得最后直接抢过男人的锄头：你不挖，我来。不可以，这是我们找的。杨洋气得跑上去，用双手拦在洞边上。此刻的他完全忘了怕蜜蜂这回事。盼盼见状也上去帮忙，两只小手张开，朝蓝三婶说着：这是我们找到的，你们是不能抢的。小妮和二宝也帮忙拦着，不想让蓝三婶碰那蜜蜂洞口。蓝三婶一见几个小东西屁点大都没有，敢拦着他，直接气道：就你们还想拦我？这地儿你们不给我挖，我偏要挖，我看你们谁能拦我。说着他拽着面前的盼盼往边上去，去，都给我闪开。盼盼如同鸡子，被他直接拉着一只手往边上随意放下。盼盼被突然的一拽一放，整个人没站稳，直接往后跌坐在地上。突然的钝痛让他眉头紧蹙，却因为面前是蓝三婶太凶，而不敢有哭出来的声音。赵兰，你他妈在干什么？正这时一道怒吼声传来，只见刘月正从他们来时的方向扛着锄头气冲冲的飞奔来。第78章刘月的大壁咚。是妈妈。盼盼眼底里带着激动，看着扛着锄头走来的人。只见风风火火走来的刘月身后还有丈夫陈忠以及去叫人来的大壮。看着气呼呼冲来的刘月，本来准备挖蜜蜂洞的蓝三婶在瞬间愣住了。莫等他来得及做什么，刘月在快到他跟前的时候，锄头一扔，然后上前用力一把朝他推去。你是什么东西，敢打我女儿？紧接着刘月直接拽着他头发跟他扭在一起，嘴里骂骂咧咧着：赵兰，之前是我给你脸了是吧？连我闺女也敢欺负，看我不打死你这贱蹄子，你个老瘪犊子。刘月向来护犊子，更何况赵兰欺负的人是他好不容易才回来的亲闺女，自己疼到骨子里，连说一句重话都不敢，小心翼翼地呵护着，倒让旁人直接甩出去，怎么能不让刘月火冒三丈？这赵兰直接被刘月几个大逼兜给打懵了，反应过来也赶紧挣扎脱开。他一边挣扎一边喊着：谁打他了我就拉开他，哎呦哎呦。刘月这会可失去理智一样，对他就是上大嘴巴子，一边打一边骂道：我是不是给你脸了？我不是给你臭不要脸的大脸了？看我不扇烂你臭西巴脸。刘月骂的很多，还有很多需要带消音的话，那只有几十秒的场面却足够火爆。赵兰根本不是刘月的对手，直接被打懵了，嘴里回怼着也不是刘月的对手。最后要不是陈忠和陈建业各自拉住自家媳妇，这场恶战还要持续。而两个女人也就打了一会，赵兰脸上已经有不少红痕，头发也乱了。刘月留的是一个爽利的短发，赵兰扯她头发也没扯多少，打人的能耐也不够刘月彪悍，加上刘月先发制人，直接打得赵兰找不到北，一脸大懵。所以两人看来，赵兰一脸狼狈，而刘月是一脸的嚣张。来啊，
再来啊，看我不打死你！刘越嚣张地喊道。陈忠看着妻子跃跃欲试，拉着他劝说道：好了好了，别再打了。刘越喊道：你别拉着我，我要去打他，我看他有多能打，连个孩子都不放过。嘴上这么说，不过刘越没真的从丈夫的手上挣脱。以他在家里的地位，要是他真疯起来，陈忠根本拦不住他。夫妻俩这算是唱双簧呢。赵兰本就被打得一身难受，听到刘越这话，还是反驳着那句：谁打你女儿了？我就是把她拽开，拽开她能摔倒。我……赵兰理亏，因为她就是看不顺盼盼，才故意这么大力去拽她，她会摔下去，那也是能预料的事。只是赵兰没想到，这刘越居然跑来了，她气得眼睛冒火。可刘越什么人，她更清楚。陈忠连忙劝媳妇消消气，让她先去看看盼盼。刘越这才拍拍身上的尘土，赶紧朝盼盼走去。盼盼还坐在地上，刚才妈妈打人的那一幕，盼盼看得一清二楚，她都懵了，所以都忘了站起来。盼盼，妈妈来了。不同于刘越刚才打人骂人的凶狠模样，此刻他脸上满是慈母的微笑。直到看着盼盼，刘越才后悔刚才打人的时候话说好像有点难听了，那些粗鲁的话也不知道盼盼听没听进去，而且他刚才还很凶呢，也不知道吓到孩子了没。他去碰盼盼手的时候都显得特别小心翼翼，生怕盼盼会抵触他。他并不知道此刻的盼盼一点害怕妈妈的想法都没有，相反，他更喜欢妈妈了。他除了一开始有点震惊妈妈和平时不一样之外，并没有任何惧怕妈妈的感觉，而且他也知道妈妈是在保护着自己。妈妈！盼盼喊了声。刘越赶紧应道：哎，我的乖女儿。他把孩子抱了起来，又小心地问道：摔伤了没有？盼盼连忙摇头：没有，盼盼很好。看盼盼身上的确没有伤，刘越才算放下心。而他怀里的盼盼正用脸轻轻地蹭着妈妈的脸，感受着这种真实的触感，带着点懒懒的撒娇和讨好。妈妈，你来了真好。孩子声音不大，但是母女俩靠得那么近，刘越听得一清二楚。孩子那声音就是仿佛找到了靠山后的轻松，刘越的心一瞬间就软了，还疼了。他笑道：妈妈来了，妈妈不会让人欺负你的。盼盼继续用他的脸磨蹭着妈妈的脸颊，仿佛只有这样才能感受到这种真实。他真的有妈妈保护了。第79章，陈家夫妇齐护盼盼。刘越这边安慰着孩子，心疼着孩子，这边刚才帮忙拉架的陈建业也赶紧把自家媳妇拉着。他劝说着还怒气冲冲的赵兰：别闹了，别闹了，咱们走吧。他可不想和陈忠他们闹下去。他说道：一开始我就说了，让你不要。什么不要？陈建业，你谁男人啊？帮着外人来说我。不等陈建业说完，赵兰气得大骂道。陈建业听完脸都黑了，直接喝道：行了，你要闹到什么时候？都说了让你不要弄，你偏不听，给我走。说着，陈建业也不管赵兰什么心情，拽着他带上锄头等东西要离开。谁让你们走了？看着陈建业就要带着自家媳妇离开，刘越喊道。他看着陈建业说道：陈建业，我们向来跟你们没什么恩怨，看看你媳妇今天干的是不是人事。孩子让他这么拽，我拽你家孩子试试。你媳妇平时什么德性，你自己心里清楚，这事情就是你们的错，我今天敢打他，就是因为我们没错。虽然后面才赶上来的，但是从大壮带去的消息和后面他看到的情况，就知道大概的事了。这赵兰平时就喜欢占点便宜，嘴也不好，谁都跟他合不来。他的脾气不好，大家看在一个村子的面子上，平时只要他不是太出格，大家也不会做得太绝，所以遇到还是会打个招呼，说个事，平时要有吃的，有多也会给他家分分。可今天这赵兰直接拿孩子搞事，还是拿盼盼开头，刘越就忍不了了。陈建业知道理亏，也说了句：今天是阿兰不对，他也是急了，看了这么个大窝蜜蜂，难免想要。这是小孩子找的，你们做大人也好意思啊？不等陈建业说完，陈忠开口道：女人的事情他不掺和，但是男人的事情他还是会说两句的。他说道：这地方几个孩子找的，想必你也知道，你们上来就要挖孩子们辛苦找的，这像话吗？要说出去不是笑掉大家的大牙。陈建业这回背对的不会说话了，好一会他才说道：今天这事是我媳妇做的不道德，我替她给你们大家道个歉，对不起。说着，陈建业又看了刘越和盼盼那边，说道：阿兰是粗鲁了点，拽了盼盼，幸好盼盼没什么事，不过阿忠，你媳妇也打过阿兰了，这事咱们就这样吧，我们不计较，你们也别再计较。什么叫你们不计较？谁让你们先挑事的？不挑事会挨打吗？我打他是他活该。刘越气道：要不是他还抱着孩子，高低也要多说两句不要脸皮的话。不过
那么多孩子都看着，事情也的确该结束。陈忠点点头，对陈建业说了句：“行了，这事就算过去。但是建业，希望这种事情以后都不要再发生了。我闺女生来不是给你们欺负的，她要做错了，你们做大人可以教，但是你们做大的，要是动不动欺负个孩子，我们家也不是吃素的。”陈忠放下狠话后，陈建业这才带着不情不愿的赵兰离开。他们离得远了，还能听到吵架的声音。不过这些事情对刘月来说并不重要，自家孩子有没有被吓到才是最重要的。盼盼有没有被吓到啊？刘月关心问孩子。盼盼摇摇头，妈妈，我没事。看孩子状态还可以，刘月这才放下心。其他几个孩子此刻也正关心地看着盼盼。小妮更是问道：“盼盼没受伤吧？”刚才赵兰那一下把几个孩子打得措手不及。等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是2个大人打完架的时候。盼盼对着小妮摇头：“小妮姐姐，我没事。”虽然屁股摔了下，但是盼盼觉得没关系的。他倒是关心那蜜蜂的巢穴，指着黑乎乎的洞口，告诉爸爸妈妈：“那里有蜜蜂，爸爸妈妈，我们去弄出来吧。”刘月哭笑不得：“你还记住吃呢，这傻姑娘哟。”第80章，紧张挖蜂洞。不过陈建业夫妇离开后，大家也把关注点放在蜜蜂巢穴的事情上。陈忠先是检查了一番，然后表示这里一定有个窝，看着这飞进去的数量可不小呢。那要现在挖掉吗？刘月站在边上询问着丈夫。就今天弄下来，不然得跑了。陈忠说道。天虽然要黑了，但是现在不弄的话，怕明天蜜蜂就要飞走了。这蜜蜂建筑巢穴的要求很高，要环境好，要通风，要排水，各方面都有要求。而且一旦感受到威胁，那它们就会离开。而且在离开之前，蜜蜂会把所有蜂蜜都先吃掉，然后再离开。等采蜂人在采挖的时候，就只剩下个空巢了。陈忠说，现在这天虽然有点暗，不过蜜蜂正好都在巢里，要是收回去的话，也能让其他蜜蜂好认新家。刘烨点点头，听你的。夫妻俩商量着，就准备开挖这个洞穴了。他们2人虽然也不是专业的，但是陈忠平时也听说过很多关于怎么抓蜂养蜂的事。盼盼和哥哥几个被2个大人要求站在边上，离得远远的，免得让这蜜蜂飞出来折伤了。不过几个孩子的眼睛都直勾勾地盯着大人所在的方向。你们说里头蜂蜜多吗？大壮忍不住问道。二宝应了句，谁知道呢？反正里头有蜜蜂就是了。大壮点点头。二宝说完，目光从大人的方向投放在盼盼身上。他想了想，还是问盼盼：“盼盼，你刚才没受伤吧？”盼盼扭头看他，一双大眼睛现在只剩下对蜜蜂的期待。他摇摇头：“我没事，没受伤。”二宝抿了抿唇：“没事就好。”三婶真坏。小妮也加入了话题。大壮哼道：“他平时就这样，就喜欢欺负我们小孩子。”就在孩子们对蓝三婶的话题讨论的积极的时候，不远处的陈忠夫妻俩突然惊呼。孩子们立马好奇了，杨洋和二宝赶紧上前2步，盼盼也忍不住跟上。妈妈，怎么样？杨洋连忙问道。只听哥哥的话刚说完，盼盼就看到被爸妈用锄头翻开后的洞口展现在他们面前，深深的洞道现在可以一览无遗，而里头一大团黑乎乎的东西占据整个洞。哇，蜜蜂！二宝惊呼了声。刘烨见孩子一个个跑过来，赶紧劝道：“别过来，这蜜蜂会蛰人的，蛰一阵可疼了。”孩子们好奇，却不愿意走。刘烨见他们站的也算有一定距离，也懒得管几个孩子，因为他现在的心思主要在这洞口里头的蜜蜂上。她朝丈夫惊呼道：“好大！”陈忠点点头，借用还剩下的一点昏暗的光，极力看着里头的情况。他看到里头的蜜蜂在一片片的蜜巢上蠕动着，而且还能隐约可见到那蜂巢里头黄白色的蜂蜜。他低声说道：“不少，应该有好几斤。”现在这个时候，漫山遍野都在开花，蜜蜂可以采食花蜜花粉的机会很多，所以面前这个蜂巢又大，蜜蜂又多。陈忠很少抓蜂蜜，不是他不想抓，是他没空。家里这些年顾着种地吃喝，连吃都顾不上，谁顾得上去山上找蜂蜜，找野果？但是他也见过不少人家弄回去的蜜蜂和蜂蜜，不过却没有见过眼前这么大的。他把锄头放下，朝刘烨说道：“我把手伸进去看看，看看能不能拽一块出来。”刘烨紧张道：“不会有事吗？那蜜蜂要蛰人的。”陈忠笑道：“没事，我小心点，他感觉不到危险就不会蛰我，相信我吧。”刘烨点点头，只能给丈夫试一下。陈忠小心地伸手进去，然后在比较少蜜蜂的地方用一些毛茸茸的草把蜜蜂拨开，让它们挪到其他地方。随后他用手去掰粘附在洞口上方位置的蜂巢根部，他很小心翼翼，因为他也怕被蛰呀。孩子们看到这一幕，忍不住又靠近了些，那眼睛瞪得老大，直直地盯着洞口看着。盼盼也紧张不已，
他能知道里头有很多蜜蜂，还有大家口中说的蜂蜜，但是他也紧张爸爸会不会让蜜蜂折伤。爸爸小心，盼盼担忧地说道。陈忠听到盼盼说的话，回头朝他笑道：爸爸会小心的，盼盼别担心。在陈忠小心翼翼地掰了一会，终于蜂巢松动。下一秒，陈忠只感觉手上顿时一沉，幸好他反应快，不然那么沉的蜂蜜就要摔洞底去了。他赶紧拿了出来，笑呵呵地朝面前的媳妇说道：你看，好沉啊。第81章，被夸得迷失自我的盼盼。看着丈夫拖出来的爬满蜜蜂的蜂巢，刘月惊喜的同时连忙关心道：小心小心，你小心点，别让蜜蜂给蛰了。这蜜蜂蛰的虽然不致命，但是也难受啊。陈忠还在喜悦中，自然不担心。他笑呵呵地说道：别怕，这蜜蜂不蛰人都忙着呢。而也的确没有蜜蜂去蛰他。他让刘月把孩子的被篓拿过来，还让在底部放点叶子垫一垫。没有叶子，刘月只能去附近找。几个孩子一听，不等刘月走过去，他们已经忙上了。妈妈给，婶子给。几个孩子手上拿着野芋叶，还有杂七杂八的大叶片递到刘月跟前。刘月连忙夸道：真乖真乖。陈忠这边处理好一块蜂巢，继续伸手往里头拿。而他越往里头摘蜂巢，发现里头的蜂巢又大又重，里头的一个个六角形的小洞口全装满了浅黄色晶莹香喷的蜂蜜。陈忠越摘越小心，越拿越开心。等他把洞口里头的蜜蜂带着蜂巢都掏出来后，杨洋和二宝的背篓已经装满了带着蜜蜂的蜂巢。陈忠这才直起身，松了一口气，目光落在2个背篓上，他叹道：太多了，没想到这里头的洞那么深，这得多少蜜蜂啊。刘月扫了2个背篓，说道：成千上万只吧。陈忠还去翻了一下少蜜蜂的蜂巢，试图用草将蜜蜂赶到别的地方去。刘月以为他着急尝味道呢，连忙喊道：别折腾了，咱们先回去吧。这蜜蜂收到手，到时候可以养在家里，正好能不停地产蜂蜜了。陈忠正好摘下一块没了蜜蜂粘着的，他赶紧掏出来，然后小心地掰开一块，朝妻子伸了过来。来，吃这个。说完，他又朝孩子喊道：孩子们都过来，都过来。刘烨看他先把好吃的给自己，脸上立马露出娇羞的笑：你这家伙。不过他倒没有吃，而是直接递给走来的孩子。来，盼盼。他先是掰开一块给盼盼，盼盼犹豫了一下，还是接了过来。小家伙顿时眉眼笑开，露出小牙齿，说了句：谢谢妈妈。不用谢。刘烨笑道。随后他又把剩下的给小妮，小妮，这给你。谢谢婶婶。陈忠这边也把掰下来的蜂蜜给3个男孩子分了去，来，都尝尝。杨洋这次倒是没有争第一，而是排最后，让二宝和大壮先拿。他们拿了之后，杨洋这才接过爸爸递来的蜂蜜，谢谢爸。不用谢。陈忠看孩子都吃上了，手上还有剩余的，第一时间又递给自家媳妇，来，这个给你吃。刘烨道也没跟他客气，接了过来。不过很快又掰出一块，塞自家男人嘴里，你辛苦那么久，也吃点吧。陈忠笑着张嘴，香甜浓郁的蜂蜜入口，那甜腻入口的一瞬间，盼盼觉得整个世界都亮了。小家伙眼睛顿时睁大，这是一种对新事物的好奇和欣喜。他从没有吃过蜂蜜，这是第一次，味道甜的厉害，是从没有过的甜。盼盼，好吃吗？身旁的小妮好奇问道。盼盼连忙点头，好吃，是超好超好吃。盼盼害怕一口吃完了，他不敢吃太快，用舌头舔着蜂蜜。蜂蜜的味道太甜了，太好吃。要不是大人提醒天黑了要下山，盼盼还待在原地，继续小心翼翼地舔着蜂蜜。下山的时候，刘烨牵着盼盼走在前头，几个孩子跟着母女身前身后，一边走一边说话。陈忠走在最后，身上背着一个装满蜜蜂和蜂蜜的背篓，手上还提着一个。也是回程的路上，孩子们才叽叽喳喳跟2个大人说着这事情的经过。小妮说道：是盼盼发现的，盼盼好厉害，他跟着蜜蜂一直走，我们就发现这个蜜蜂窝窝呢。大人们听了后，连忙把目光看向盼盼。刘烨见状，赶紧夸赞盼盼：我们盼盼可真厉害啊，这都能发现。对，盼盼好厉害呢。小妮附和着。盼盼道被夸得不好意思，脸都红了。他低着头，小声说道：我没有很厉害。孩子对这些事情还做不到大方地接受大家的夸赞，刘烨看在眼里，自然继续夸着孩子：盼盼，你真的很厉害了，你看看你几个哥哥平时天天往山里跑，哪个发现这么大一窝蜜蜂？就你啊，你可真厉害。而且就连我和你爸爸都没发现过呢，你说你厉不厉害？听妈妈这么一说，盼盼觉得自己好像也真的挺厉害的。小妮和杨洋3个男孩子也夸着盼盼，这一个个夸着，
盼盼虽然一开始不自信，但是在大家各种夸奖声中，也逐渐迷失自我，最后笑得比蜜还甜。第82章，盼盼运气好。大人带着孩子刚到山下没多久，就遇到了正找二宝的二宝妈。看二宝在人群里，二宝妈立马气道：“都什么时候了，还不回家，在外面鬼混什么？”二宝妈说着，就想从旁边抽出根树枝打人，而她刚举起，刘月便喝道：“打什么呢？孩子乖着呢。”二宝妈被他喝的停顿了一下，朝刘月看去。刘月皱着眉头：“二宝跟我家孩子上山摘蜂蜜呢，打什么打？”二宝妈被刘月一喝，举起的手立马放下来。刘月赶紧说道：“孩子没犯事，我让他去我家给你们弄点蜂蜜。几个小孩子弄了蜂蜜，这一天天就会骂呀打呀，有用吗？”二宝妈听到这里有些吃惊，她迟疑了一下，才问刘月：“真的？你没骗我？”刘月被她气笑了：“我骗你干嘛？赶紧回家去，拿个盘子过来吧。这么多蜂蜜是孩子们同心合力的结果，自然要给孩子们都分点。”二宝妈一听，连忙哎了一声：“行，我这就回去拿。”一下子人就没影了。刘月无奈的摇头笑了笑，带着孩子们先回家去。这个点，梁老和几个上学的孩子都回来了。看爸妈这才带着弟弟妹妹回来，老大陈松连忙上前：“爸妈回来了。”他还扫了弟弟妹妹一眼，眼底里满是关心的问道：“盼盼和杨洋这是跟你们出去了？”“是啊，跑去山里呢。”刘月说着，用下巴示意身后的丈夫弄了点蜂蜜回来呢。“你去帮帮你爸爸。”陈松点了头。老二、老三和老四也赶过来了，关心了弟弟妹妹后，也跑去看蜜蜂去。听说是盼盼发现的，四哥哥首先给盼盼竖起大拇指：“妹妹，你可真厉害！”又被夸了。这回盼盼倒没有再不承认，只低着头说了句：“我运气好，刚好碰见了。”四哥陈章应道：“那你也还是好厉害，咱们都有蜂蜜吃了，我还没吃过新鲜刚弄出来的蜂蜜呢。”刘月应了孩子的话，就知道吃呢。陈老爷子听说弄了蜂蜜，还带了一窝蜜蜂回来，以他的经验，赶紧教儿子要怎么把蜜蜂弄到另一个地方去，最好找个蜂笼。陈老爷子说着，左右看了看，又朝陈忠说道：“你等一下，我去找人家要个蜂笼。村子里也有人抓过蜂蜜养，不过一般人家没经验，蜜蜂居住的要求又高，所以很多人养着养着，在快要割蜂蜜的时候，蜜蜂突然吃掉所有蜂蜜飞走了。这蜜蜂走了，就空下一个蜂笼。”陈忠应声好，看着老爷子出门。不一会，老爷子就回来了，手里抱着个长圆形的蜂笼，两边都是空的，是用竹篾织的。倒也有用木头做的蜂箱，那种更好，四周都用木板钉好，不容易进水受潮，放外头都合适。但是一般不是真正的养蜂人，也不可能专门去做一些蜂箱。除了四四方方的蜂箱，还有些人是用木桶样子的蜂桶，各种各样。陈忠见了，连忙问道：“爸，哪儿来的？你老关叔家的，之前他不是养了2窝蜜蜂吗？”陈忠记得这事，来，把蜂都赶到这里来。老爷子催促道。随后陈忠便按照自家老爷子说的方法，把蜜蜂赶到蜂笼里头。因为是晚上时候了，蜜蜂基本都回巢，挪位也算容易些。只见一堆堆的蜜蜂通过毛茸茸的小草团，将它们从一块块的蜂巢里头赶到了蜂笼壁上。而蜜蜂离开蜂巢后，就能看到蜂巢里头每一个孔洞里头灌满的蜂蜜。除了蜂蜜之外，还有一些是有蜜蜂的幼崽，甚至有一些是有黄色的花粉盖在上面的。孩子们围成一圈，好奇看着。盼盼看着那些孔洞里头藏着不是蜂蜜，而是黄色花粉的东西，忍不住问爷爷：“爷爷，为什么有蜂蜜还有这个的？”他指着蜂巢孔洞里头黄色的东西：“这个啊，这是蜜蜂养幼崽给幼崽准备的。”陈老爷子应道：“那个甜甜的蜜呢？不给崽崽吃吗？”陈老爷子笑呵呵道：“也给崽子吃啊，不过蜜蜂自己也要吃。”盼盼不解。老爷子解释道：“就跟咱们吃饭和吃菜一个道理，花粉就是菜，蜂蜜就是饭。不过这花粉不用蜜蜂重新做出来的，这蜂蜜是蜜蜂采了各种糖自己再做出来的，所以吃起来的蜂蜜味道比较相似。当然，采花的不同，口感还是有区别的。”盼盼点了点头，哦了一声，像是听懂，又像是没懂。其他几个孩子也听得一愣一愣的，没想到这蜜蜂还有这样分不同食物的。平时大家只知道蜜蜂会采花粉，会酿造蜂蜜，但是具体什么样也没人知道。来，先把这蜜蜂弄好吧。解释完后，陈老爷子催促着儿子，因为蜜蜂自己本身也需要能量供应，所以虽然把蜂巢都从蜜蜂那里取出来后，但老爷子说还是需要给蜜蜂留点，这得留点，他们有的吃了才能留在家里，不然明天的飞走。孩子们认真的听着老爷子说的话，似乎想要把这些话记在心里，那一双双眼睛全部都直勾勾的盯着2个大人忙活。刘烨回来后，
把盼盼放下，就进屋准备晚饭的事情。几个孩子被蜜蜂迷住了，他也没打算叫孩子帮忙，倒是老大陈松走进来，妈，我帮你吧。刘烨摆摆手，没事，你跟你弟弟妹妹外头玩会吧，等会你爸弄好了就有蜂蜜吃了。陈松应道，没事，不着急。他知道有吃的自然会到，都不用自己着急。看老大愿意帮忙，刘烨也没再赶他出去。第83章，大放慷慨的盼盼。等屋子里头亮起炉火，渐渐能闻到点饭香，外头的陈家父子也把蜜蜂给处理好了。蜂笼放的位置还是陈老爷子选的，选了一空旷清爽的阴影处，这样不管是早上的太阳还是下午的太阳都晒不到蜂笼，就连下雨也因为有东西遮挡而不会轻易淋到雨。当然陈老爷子也说了，这暂时先这样，等之后再弄好点，别让它淋雨坏了。陈忠应了好，说等稳定下来一定好好研究一下怎么把蜜蜂养牢在家。而弄好了蜜蜂的事，这一大盆的蜂巢和蜂蜜就可以给大家享用了。二宝妈急急忙忙拿了盘子过来，看着陈家父子忙碌，也不敢上前打扰。她找二宝问了个情况，听说这是盼盼找到的，现在还打算给他们分点。二宝妈心里自然高兴，为此她还夸了盼盼一句，这孩子可以啊，居然有这能耐。等他们忙完了，二宝妈才目光回归，连忙朝陈忠说道，要把糖跟花粉分开啊，那花粉梗喉。而陈忠也听他的，让孩子拿多几个盘子出来，将空的蜂巢以及带蜜糖、有花粉的、有幼崽的区分成4部分。因为这蜜蜂巢穴很大，就算分成4份也能知道有不少蜂蜜。陈忠掂了掂最多蜂蜜的盆，笑着道，这里有好几斤吧。陈老爷子点点头，有的，这还是纯蜂蜜的蜂巢块，另外的带有幼崽或者花粉的蜂蜜也有不少。陈老爷子估算这些蜜蜂加起来估计有快10斤了，他还没见过那么大一群蜜蜂。而且他刚才处理蜜蜂的时候，发现有好几个蜂窝里头马上要出好几只蜂后了，也就是说这那么大一窝的蜜蜂在新的蜂后们出现后会出现分家的迹象。这个时候要么老蜂后带着一部分蜜蜂跑，要么就是新蜂后带着一部分家人走。反正一句话，这窝蜜蜂最大的规模也就是现在了，等他们一分家就会缩小规模。至于这么多的蜂蜜接下来要怎么弄，就不是老爷子操心的了。陈忠也不打算操心这个事，让孩子去把刘烨叫出来，让他来安排。刘烨出来后，陈忠父子俩捻了块蜂蜜就进屋去了，把这些事情交给刘烨来忙。刘烨看着这一盆盆的蜂蜜，又朝二宝妈看去，不只是二宝妈来了，连大壮妈也随后跟过来。大壮妈也从2个孩子口中听说了蜂蜜的事情，包括蓝三婶差点抢了这蜂蜜等情况。大壮妈当时听了，立马气道，这赵兰可真不要脸。二宝妈也应道，她向来这样，孩子好不容易找的，都叫大人了还敢动手，简直老脸都不要了。大壮妈就是，他们2人虽然平时也不好惹，贪图点小便宜，但是几个孩子也是好不容易才找到的蜜蜂窝，还守着了，作为大人这点老脸还是要的。不过他们也庆幸刘烨赶得快，不然这一大窝蜂蜜连带着蜜蜂都要给他们抢去了。至于他们家能分多少蜂蜜，2人也不知道，毕竟是人家闺女找到的，人家护下来的，他们随便沾点光也不错了。刘烨先是认真想了想，看了看几个孩子，他知道这怎么说也是几个孩子好不容易保下来的，肯定不能让二宝和大壮要太少，不然对不起2个孩子的心意。最后他把目光落在盼盼身上，他朝盼盼走去，压低了声音问道，盼盼，你说咱们弄那么多，你说要怎么分给大壮、二宝还有小妮他们？盼盼闻声先是扫了几人一眼，然后反问了妈妈一句，妈妈想怎么分呀？妈妈想呢，平分吧，你们都不容易。当然我们盼盼功劳最大，到时候多给我们盼盼留2块。盼盼听了却摇头，不用，妈妈就平分，大家都有。盼盼知道小妮姐姐和二宝哥哥、大壮哥哥他们都帮了忙的，不能他们家要那么多。孩子的慷慨大方也让刘烨很欣慰，他笑着道，行，那妈妈就听盼盼的。这点上盼盼就和之前的乐乐很不一样了，乐乐要更自私一些。就今天这件事情，如果换作是乐乐，乐乐愿意分一些给人，但绝对不会同意平分，就算分也是大人劝说后他才会稍微同意。可盼盼的做法跟乐乐是不一样的，盼盼更加大方，更加豁达，没那么自私。他笑道，我们盼盼就是好啊。有盼盼这句话，刘烨让二宝妈和大壮妈把盘子拿过来，将一块块带着蜂蜜的蜂巢放上去，蜂巢之间的挤压让里头的蜂蜜缓缓流出来。刘烨一边放一边说，你们2家的孩子都帮忙了，我也不自私，咱们就按照盼盼说的几个孩子平分去。他先是朝二宝妈说道，二宝妈，你家就二宝在，所以二宝分1份，小妮和大壮是2人，他们家的2份。二宝妈笑呵呵的连连点头，行，都听你的。
能平分都是二宝妈没想到，这份下来少说也有1-2斤蜜糖呢，她高兴还来不及。大壮妈更是笑得合不拢嘴，连带来的盘子都不够装下，最后还是刘月让孩子给多拿了一个盘子出来装下的。至于自家的，除了空着或者花粉比较多的蜂巢之外，刘月家里剩下也差不多2份的分量。虽然没上称做到绝对公平，但也算很公平了。2个妈妈高兴得不得了，二宝妈更是给刘月说起上次孩子不小心打了盼盼的事，表示歉意。刘月摆摆手，行了，那是我说过了，过去了，以后二宝那孩子可别这样。不会了，不会了。二宝妈连忙应道。二宝听了也向刘月保证了句，月婶，我以后不会再打盼盼了，上次是我不小心的，以后绝对不会了。末了他还急忙加一句，以后我也会保护盼盼，不让他被人欺负的。大壮刚咬了一块蜂蜜，听到二宝这话也赶紧接一句，我也是，我也是，我们再也不会这样了。刘月看着2孩子那真诚的面容，想着几个小孩早就和解了，笑道，行了，你们以后好好的就行了，别乱打架。行了，不早了，你们回去吧。刘月挥手示意2妈妈带孩子先回家去。第84章盼盼的心意。等人走光了，刘月才把目光收回，重新放在这堆蜂蜜蜂巢中。几个孩子除了大儿子陈松都站在边上，刘月朝他们一一看去，几个孩子的心思都在蜂蜜上。刘月说道，是不是觉得妈妈这样分这蜜糖不公平？听到这话，几个孩子显然一愣。老二陈林先应道，妈，我们没有。老三陈山也赶紧跟着二哥说道，妈，我们没有这想法。老四陈章也跟在2个哥哥后面回答，我也是，我觉得妈妈你这么分是对的。倒是杨洋说道，妈，咱们家人那么多，而且是盼盼功劳最大呢，该给多点的。杨洋是觉得妹妹很辛苦，还让蓝三婶这么拽了，他心疼妹妹，觉得多分点，毕竟他们几个本意就是想上山给盼盼找蜂蜜的。你说的对。刘月朝杨洋说道。几个孩子虽然表达的意思不一样，但是其实都考虑的是对的。不过他还是说道，不过这事情呢，妈妈问过盼盼了，盼盼愿意的，盼盼觉得你们几个也辛苦了，都不容易，咱们1人1份也挺合适的。他随后指着有带花粉和蜂蜜的蜂巢，这些算下来，咱们也是比他们2家要多的。杨洋看了看，想想也对，盼盼也知道小哥哥是在为自己着想，所以他走到小哥哥身旁，用手轻轻拍了拍哥哥，笑着说道，哥哥没事的，以后还会有更多蜂蜜。看妹妹那笑容，杨洋想想又觉得其实没多大事。他点点头，那以后哥哥继续找蜂蜜，找更多的蜂蜜给你吃。蜂蜜的事情解决好，刘月赶紧让孩子们烧水洗澡，他也赶紧把饭菜给准备好。倒是有这蜂蜜在，几个孩子吃玩玩，他倒也不恼，让孩子们先玩会。而孩子们不单单自己吃，哥哥们也会把好的蜂蜜给2个老人送去。爷爷奶奶，你们吃。老四把手上一块没有任何杂质的蜂蜜块递给2老。盼盼在一旁看着4哥哥递给爷爷奶奶的蜂蜜，随后又低头看了看自己手里的。他手里有一块，因为怕蜂巢里头的蜂蜜流出来，他保护得很小心。他看着爷爷奶奶尝了4哥哥给的蜂蜜，也跟着上前。奶奶吃得高兴，一直说甜，真好吃啊。陈老爷子见了，将他手上的递给自家媳妇，我不吃，太甜，牙坏，给你吃吧。陈奶奶连忙摆手，不用，你吃吧，我牙齿不好，吃我的。不等爷爷把手上的蜜糖递到奶奶手里，盼盼上前2步，来到奶奶面前。盼盼看着奶奶，手上递着蜂蜜，奶奶，吃我的，我很多。因为妈妈的疼爱，还有哥哥们让着他，所以盼盼能吃到的蜂蜜分量很多。盼盼知道蜂蜜虽然好吃，但是不能吃独食，而且爷爷奶奶那么喜欢吃，他想给他们多尝尝。陈奶奶看着盼盼递来的蜂蜜，连连摆手，哎呦，我的乖孙，不用，奶奶吃了很多。没事的，盼盼说道，他手继续往前伸，奶奶，我很多，你吃吧。陈老爷子看出盼盼的心思，朝老太太说了声，孩子给你的心意，接着吧。陈奶奶犹豫了一下，最后还是接了过来，那奶奶谢谢盼盼了，盼盼真孝顺。被奶奶夸赞的盼盼心里很开心，他面上虽然不显，只抿着唇说了句，奶奶不用谢盼盼。看着乖巧听话的孙女，老太太高兴地用手摸了摸孩子的小脸，来表示自己对盼盼的喜欢。陈老爷子也连连夸盼盼，而结果就是盼盼手上的蜂蜜也给了爷爷1块。老爷子牙口不好，敏感，不敢多吃，在盼盼的目光注视下，还是一口吞了。牙齿虽然敏感传来，让老爷子牙齿有点不舒服，可老爷子只感觉心里比蜜还甜。当天陈家的晚饭吃的比平时晚，但是因为蜂蜜的事情，一家人的欢声笑语比往日更多了。
盼盼累了一天，比平时还多吃了半碗饭。刘烨怕孩子饿着，还给弄了红薯粉吃。红薯粉是去年家里大红薯切丝煮来吃的时候，顺便晒的一些粉，不多，因为大家都说红薯粉可以败火，谁上火了，吃不下饭的时候可以用开水拌熟了吃。妈妈，这是什么？看着有点透明状的糊糊，盼盼好奇道：“这是番薯粉，给我们盼盼弄的。”盼盼有些意外，他看看番薯粉，又看他妈妈，问道：“是好吃的？”“好吃。”刘烨说着，还把家里刚弄的蜂蜜放进去一点，一边放，他一边告诉盼盼：“这加点蜂蜜更好吃。”“盼盼连忙点头。正好五哥哥过来问妈妈问题，盼盼看了五哥哥一眼，问道：“妈妈，哥哥他们可以吃吗？”刘烨笑道：“当然可以，你几个哥哥都有份，不过这碗给你吃。”刘烨虽然疼盼盼，给他的那份也是最多的，但是几个儿子也没忘记，他们都有份，虽然吃不了太多，但是一人吃上1-2口也是好的。听妈妈这么说，盼盼才算可以放心吃。第85章，红包好像又少了。看着盼盼心里记挂着哥哥们，刘烨别提多欣慰，这证明盼盼不是个自私的人。不过他也告诉盼盼，不用整天记挂着你哥哥他们，你哥哥他们不是小孩子了，就算你4个5个，年纪也比你大，平时吃的比你多了，让你也是应该的。你之前没吃到什么好东西，现在多吃点也没事。盼盼点点头，似乎把妈妈的话听进去了，可只有他自己心里知道，他并没有。他知道家里人都对他好，所以他也希望有机会回报他们。而孩子们吃了点红薯粉后，也都纷纷洗澡准备睡觉去。刘烨看盼盼加上年纪小，又出去那么久，自己肯定洗不干净，就帮忙给孩子洗。他一边洗一边告诉盼盼，身体那些地方容易脏污纳垢，以后长大了要怎么洗。盼盼认真听着，也学着妈妈说的方法去搓。而在刘烨给盼盼擦脸的时候，手上的动作再次顿住。盼盼好奇问道：“妈妈，怎么了？”刘烨这才回神过来，连忙笑着说道：“盼盼啊，你脸上的红斑好像又少了。”因为上次他发现盼盼脸上的红斑往上挪了之后，每次给孩子洗脸，他都会特别注意这一块。他每天都希望那红斑能消退，但是平时也不知道是不是没消退，又或者是不明显，所以看不出来。可今天发现又有变化了。为了确定是没看错，他还用指甲从盼盼脸颊上的痣开始往上测量，最后测量出的结果就是真的又往上挪了，虽然不多，但是是事实。真的吗？妈妈，你没骗我？盼盼一脸激动地看着。妈妈哪会骗你啊，肯定是真的，虽然退的不多，但是也是往上退了，这证明你的脸以后能好的。刘烨宽慰着盼盼，告诉他，现在才过了没多久，你这脸已经退了那么多了，我想啊，很快你脸上全部的红斑都能消退完的。妈妈的话给盼盼打了一针定心剂，一直到睡觉的时候他都是兴奋的，希望是种奇妙的东西。陈忠还好奇问媳妇，你跟盼盼说什么了？这孩子高兴的蹦蹦跳跳。刘烨等孩子睡下后才说道，他脸上的斑又退了一些。真的？陈忠意外道。刘烨点点头，退的比上次少，不过也在退。说到这里，刘烨像是松了口气。陈忠想起夏老爷子当时跟自己说的话，难道真和姑爷爷说的那样，咱们不用管盼盼脸上这红斑，他自己就能消退？想到这里，陈忠高兴的猛地一拍大腿，只是这大腿拍得太猛了，疼得他哎呦一声。刘烨嫌弃的看着丈夫，你干什么呢？陈忠笑道，我这不是高兴吗？高兴打自己，下次要高兴我来帮你。陈忠连忙摆手，不用，我下次不这样了，就是现在开心的。他继续开心说道，咱们姑爷爷还真神了，被他说对了，咱们真的不用给盼盼吃药打针看病，他能自己好，真好。刘烨也觉得神奇，不过本身孩子脸上这斑来的就蹊跷，毕竟刚出生的时候是没有的，否则也不会被人调换养别人家闺女好几年。他应道，希望孩子这斑能赶紧退下去了，孩子顶着这么一个东西，咱们家里人没什么，但是外人指不定要说孩子小，心里肯定难受。一开始刘烨都想好了，这辈子就拿他最大的本事护着孩子，不让孩子因为脸上红斑的事情而自卑。不过那是最坏的打算了，但是现在有机会让孩子好起来，自然希望孩子跟其他孩子一样是正常的。夫妻俩因为这事兴奋地多聊几句孩子没了斑点的模样。咱们盼盼肯定好看，陈忠说道。他指着自己说，盼盼像我，这鼻子这眼睛都好看，哪都好看，现在也偶是个漂亮姑娘。刘烨听他夸闺女，顺便把自己也夸了，吃了声。陈老忠，你也好意思，孩子像你好看，咋不说像我呢？我拿不出手啊。不是，好看，你好看。陈忠连忙说道，自家媳妇最好看了。刘烨倒也没真生气，哼了声，孩子能好，他比谁都高兴，本身心里就亏欠他很多，内疚得很，
就想把好的给他补上来，不让孩子感觉到他们有疏远。夫妻俩闹了2句，也没再继续说了。随后，刘月把好的蜂蜜用罐子连带着蜂巢装起来，剩下的花粉和蜂蜜，还有一些幼崽的，就要仔细给他们都分隔开。刘月一边忙，还不忘提醒丈夫，这蜂蛹明天用点油炒着吃，放点酱油和盐水，肯定香。陈忠听得口水都直流，不过他心里更关心刚收回来的蜜蜂能不能在陈家安家，如果能安家，最好能分成几窝，那以后孩子们想吃蜂蜜也有源源不断的了。第86章，孩子童年的快乐。第二天盼盼起来的时候，哥哥们已经上学去了，其他人也没在屋子里，显得空空的。直到窗外传来小哥哥的声音，盼盼才知道昨晚开心的事情不是做梦。他赶紧爬下床走出去。陈奶奶在堂屋坐着，看见盼盼出来，连忙喊道：“盼盼醒了，奶奶给你去拿牙膏。”“谢谢奶奶。”牙膏、牙刷这些，大人放的位置比较高，盼盼要搬凳子才能拿到。陈奶奶给盼盼挤了牙膏，又用杯子装了水，才让孩子出去刷牙。盼盼还没走出房子，就听到小哥哥大喊大叫的声音：“爸，小心，小心！”盼盼循着声音看去，只见爸爸和爷爷正在屋子边上，昨天放蜂笼的位置，此刻正在弄着昨天刚收回来的蜜蜂。看盼盼走过来，杨洋赶紧焦急说道：“盼盼，你别过来，好多蜜蜂呢！大早上的，虽然太阳还没有升很高，但是勤劳的蜜蜂已经要出门采蜜了。大概是因为刚到新地方，很多蜜蜂出去之后再回来，找位置比较没那么精准，加上陈忠这边正在给蜜蜂把位置挪好，这就导致在蜂笼门口很多蜜蜂围绕着，找不到进箱子的洞口。”杨洋一直在喊着爸爸小心，就是看着这蜜蜂绕着爸爸四周飞动，吓得厉害。盼盼还没上前，就被哥哥的话制止住，就连爸爸也劝了声：“盼盼别过来，这里好多蜜蜂。”“哦，好。”盼盼听话的没走过去，不过也没走远，就在边上刷牙，看着爸爸和爷爷在忙碌，而小哥哥站在边上认真的看着。等盼盼刷好牙后，爸爸那边也处理好了。陈老爷子表示，现在暂时就这样，等这些蜂能认着这个地方，闻2天，他们就都知道路回家了。陈忠点点头。杨洋连忙问道：“爷爷，以后咱们是不是就有好多蜂蜜吃了？”陈老爷子笑着点头，要是养得好，肯定就多了。他还说，现在是山花开的时候，各种果树、野花、蜜蜂很快就能酿糖的，等到端午的时候，估计都有不少糖了。当然，陈老爷子说的是蜜蜂能稳住在他们家的情况，他们谁都没养过蜜蜂，也都是听别人说的一些经验，所以也不知道能不能养好稳住这些蜜蜂。村里人不少也抓过山里的蜜蜂回家养，不过大部分养着养着，快要见到糖的时候，却突然不知道因为什么原因都给跑了。希望能养得牢，不跑吧，不然蜜蜂跑了就什么都没有了。陈老爷子笑着道。盼盼看着蜂笼的位置，看蜜蜂朝着蜂笼两边的位置飞去，翅膀快速扇动，而发出嗡嗡嗡的声音。他朝爷爷说道：“爷爷，能养的一定能养的，爷爷这么厉害。”他光听爷爷说的那些，就已经感觉爷爷很专业，所以爷爷一定能养好蜜蜂的。陈老爷子被孙女夸了句，乐呵呵说道：“对，我们盼盼这金口一开，爷爷一定不负你的期望。”大概觉得爷爷在夸赞自己，盼盼也冲爷爷咧着嘴傻笑着应道：“好。”盼盼也没想到，自己其实也就是一种对爷爷的信任和期望，没想到爷爷真的有一天把这群蜜蜂养好。蜜蜂的事情处理完后，陈忠也要出门去了。他今天打算再去砖厂一趟，先了解了解价格。虽然家里现在建房子的钱够够的，还多不少，但是这钱来的不容易，他也想能省点是点。去的时候，刘月喊他把闲在家没事干的杨洋、盼盼兄妹俩给带上，带孩子去转转吧，正好回来的时候去供销社打点酱油回来。刘月说着，把家里的酱油瓶递给丈夫。现在的酱油还是散装的，谁家要酱油，就带着家里的瓶子罐子到供销社去买。还有，给买点黄片糖回来，给人还回去。之前煮凉粉借用了糖，他打算给人还回去。陈忠应了声好，又问道：“还有别的吗？”“没了，就这些吧。”不过他叮嘱着陈忠，忙完就早点回家。我晚点给孩子们再蒸点红糖大饼，家里的红糖还有，面粉也有，他想给孩子多做点吃的。等媳妇把事情一一嘱咐完，陈忠骑着自家的自行车，带着2个孩子出门。能出门玩，盼盼和哥哥高兴坏了，两人坐在后座上，杨洋坐在最后面，抓着爸爸的座位底部，兄妹俩有说有笑的。出门的时候，盼盼坐在后座上，还看到了正朝着他们家走来的大壮二宝和小妮3人。小妮姐姐盼盼连忙挥动着自己的小手，激动喊道。3人看着他们，小妮连忙问道：“盼盼要出去吗？”“爸爸带我们出去。”杨洋也问道：“你们是来找我们吗？”陈忠见状，把自行车停了下来，让孩子说2句话。小妮点点头。大壮应道：“是打算找你们玩呢。”
我们今天要出门，玩不了了，等回来再玩吧。杨洋摆手说道。盼盼也学着哥哥的话，对小妮姐姐说道：小妮姐姐，我回来再跟你玩。现在他可喜欢小妮姐姐了。小妮点点头，冲他摆摆手，那你赶紧回来哦。好。自行车再次启动，孩子们的声音被风吹散，不过并没有吹走童年的快乐。第87章，盼盼需要补营养。陈忠先是带孩子们去了供销社，把要买的东西给买上。准备走的时候，他又回头朝售货员要了麦乳精。没有麦乳精，售货员说道。陈忠有些意外，没有卖吗？对方摇头，卖完了，现在没了。麦乳精不便宜，一罐要3块呢，一般人买不起。不过也有不少家庭富裕的会给怀孕或者刚生产的女人吃，也有给孩子买的，少数。听说没有麦乳精，陈忠比了个手势，那我要2斤白糖吧，白糖总有吧？2斤？柜子里头的售货员再次意外。这附近大大小小村子的人，售货员也是认识了个遍的，陈忠他自然也见过。陈忠点头，要2斤。白砂糖可是要7毛5一斤的。售货员还是有些不确定的提醒。现在的白砂糖就跟猪肉一个价，因为产量少，金贵得很，一般人都买不起，也不想买，毕竟有其他糖代替。柜子里头的白砂糖一般一放下来，好久才有人买个半斤8两的。陈忠突然要2斤，的确让他有些意外。不过更意外的是，陈忠敢想麦乳精。而陈忠也看出对方的意外，说道：孩子小，得补补，麦乳精没有，先买点糖给他泡水喝吧。售货员看了眼陈忠身后的盼盼，小家伙有些胆怯害怕。虽然在家里人面前盼盼要活泼一些，但是在外人面前他还是很害怕的。售货员也没太在意别人家的事情，麻利的给他称了2斤白糖。买好了东西，陈忠把东西放在车子前头的篮子里，这才朝着砖瓦厂的方向去。到地方了，陈忠找到了熟悉的人，一边递烟一边询问关于砖瓦的事情。盼盼和哥哥不懂大人聊天的内容，就在自行车边上等着。盼盼看着巨大的烟囱，好奇地问一旁的哥哥：哥哥，这个烟囱好大个啊？很大很大。那要烧多久啊？这回的砖瓦炉里没烧火，盼盼看着炉口有些好奇。杨洋眯着眼睛看了看，摇头说道：不知道啊。等过了有一会，爸爸才走过来，走，咱们回家。因为谈的价格不错，陈忠心情很好。路过马路的时候，正好看到有人挑着个水桶卖鱼，听说有鲫鱼，陈忠要了2条。等3人到家的时候，已经快中午了。陈忠一边嘱咐2个孩子玩归玩，别乱跑，一边把东西一一放好，顺便把买回来的鲫鱼处理好。村子虽然有水塘，有河流，但是鱼也不是说抓就抓的。河里的鱼也游动速度很快，河又长，正常很难捕抓。至于水塘里头，现在是属于一村子人的，年底才会抽调水抓鱼，所以想要吃鱼也不是随随便便就能弄了来。现在陈忠脑子里头只有一个想法，盼盼需要补。这孩子太瘦太弱了，明明和小妮差不多大，但是2个站在一起的小妮明显比盼盼大了一半，盼盼就像个2、3岁的孩子，脆弱得很。哟，阿忠，家里这么好口福啊，又吃鱼？有人经过看陈忠在杀鱼，好奇问道。陈忠笑了笑，什么好口福啊？就2条小鲫鱼。小鲫鱼也是肉啊。那人进来带着几分羡慕的语气，最近你们吃的不错呀，是不是有什么发财的好买卖啊？要是有好买卖，得告诉兄弟一声啊。对方是带着几分调侃询问的，倒也没什么恶意。陈忠也笑着应道，发财的好买卖就没有了，你又不是不知道我家什么情况，能好好吃饱喝好就行了，还发财呢？嘿，还不承认呢？我听赖子说你家要盖房子呢，最近又买缝纫机了，这没点钱，谁家敢想盖房子的事啊？陈忠点点头，的确啊，这盖房子是大事，是得有点钱才行。你也知道我家现在什么情况，几个孩子挤在一起呢，就是把老本掏出来，也该给孩子弄好点。陈忠理解对方的心思，不只是眼前这人，村子所有人都在猜测他们家是不是发财了。而他这一番话也把对方说的有了几分相信。毕竟就算谁家看着再穷，关起门来攒了多少钱你也是不知道的，万一陈家就是为了盖房子，为了什么？所以一直省吃俭用省下来呢？见对方信了几分，陈忠继续说道：我闺女刚回来，医院那边赔了点钱，你看那孩子太瘦了，得补补，家里没钱借钱，也要让他吃好点啊。男人闻声朝2个孩子去玩的方向看去，他点点头，想想的确是这个理。虽然陈家不怎么去说和家和2个孩子的事情，但是村子就这么点大，大家闲来讨论的也多，谁不知道陈家的孩子在何家养的可怜，瘦得跟个小鸡仔似的。再看何家的乐乐，被陈家养了4年，白白胖胖，平时好吃好喝的都紧着那孩子，只是谁也没有想到2家闹出这么大的乌龙。而孩子这么可怜，作为盼盼的亲生父母，在他回来后给孩子买各种好吃好穿的，
也是一点都不奇怪了。男人说了点盼盼的事情，陈忠也回了几句，大多数是对孩子的心疼。谁都知道陈家人对家里唯一的闺女的疼爱，这亲闺女被人照顾了4年，变成这个样子，陈家难受，多疼疼，多给孩子吃吃喝喝，也的确属于正常的。男人聊了几句就离开了。而陈忠家虽然最近花销是比较多，有些人觉得他们家赚大钱了，但是大部分人心里也觉得是陈家把家底拿出来，想把孩子照顾好呢。毕竟以陈家人的性子，也的确会这么做的。第88章，拉住妹妹的手。中午吃饭的时候，大人讨论最多就是接下来要建房子的事情。盼盼和小哥哥听不懂大人说的墙啊、灰沙、水泥什么的，所以一吃饱就跑出去了。盼盼出来后，直接往屋檐下的风笼走去。看盼盼跑去看蜜蜂，这可把杨洋吓得不轻，连忙喊着：“盼盼，你要去哪里？”他拉住盼盼的手：“你要去看蜜蜂吗？”盼盼点点头：“哥哥，我想去看蜜蜂。”杨洋扫了边上屋檐的位置，那边也不知道怎么回事，这会好多蜜蜂在笼子边上飞。他劝道：“盼盼，这蜜蜂会蛰人的，那么多在那飞，小心让它蛰你了。”“哥哥，不会的。”盼盼认真说道，那小脚一直往蜜蜂的方向挪去。杨洋是100个不放心，眉头蹙起，都快能夹死蚊子。“哥哥，爷爷说了，蜜蜂不随便蛰人的，蜜蜂蛰人就死了。盼盼不伤害他们，蜜蜂也不会刺盼盼的，你放心吧。我就想去看看他们。”看着盼盼那一脸的认真，杨洋迟疑了一下，又问道：“真的？”“爷爷说的，爷爷知道很多很多东西。”在盼盼眼里，爷爷就是神一样，什么都知道，他很崇拜爷爷，爷爷说的话肯定对的。杨洋也被盼盼这么一说，有些相信了。他不确定地问道：“真的不蛰咱们？”盼盼摇头：“不会的，哥哥放心好了。”在盼盼认真的眼神里，杨洋迟疑片刻，决定相信妹妹。“好，那我们过去看看吧。”他拉住妹妹的手，柔声说道：“但是我们还是不能靠太近，万一以为我们是坏人就不好了。”“好。”两人走近，在距离放风笼大概2米处就停下来了。大概是今天天气热，这个时候正午阳光充足，外面各种树木开花的花粉和花蜜众多，蜜蜂采的勤快，这一进一出的蜜蜂就多了。而且因为蜜蜂换了新地方，很多蜜蜂在附近要徘徊好几圈才算找到位置。盼盼看得稀奇得很，只见每只蜜蜂回来的时候，最后的那2条腿上都挂着圆鼓鼓的黄色花粉球。杨洋眯着眼睛，用手挡了一把头顶照射过来的太阳，随后又扭头看了妹妹一眼，下一秒，盼盼脑门上也多了一只帮忙挡太阳的手。盼盼愣了一下，反应过来，连忙朝哥哥说道：“谢谢哥哥。”看着妹妹阳光下明媚的笑容，杨洋心里也跟吃了蜜一样甜。他笑道：“不客气，我是你哥哥，应该的。但是我们可以去这边的。”盼盼指着另一边阴影处，这回轮到杨洋愣住了。随后，盼盼把哥哥往阴影处一拉，高兴道：“这样就不用晒太阳了。”“于是2个小孩就这么蹲在有阴影处的地方，看蜜蜂踩着花蜜花粉飞来飞去。刘月出来看见2孩子那行为，笑道：“干什么呢你们？”“妈妈，我和哥哥看蜜蜂。”刘月想说大中午太阳猛着呢，可看2个孩子知道往阴影处躲着看，又摆手道：“行吧，你们看，喜欢就多看一回。”随后她进去给屋内的丈夫说了声：“看看你2个孩子在外头看蜜蜂飞来飞去呢。”陈忠又跑出来看了眼，见孩子蹲着看，还拿了2个小凳子来坐着这个看。“谢谢爸爸。”盼盼接过，礼貌感谢道。杨洋也回了句：“谢谢爸爸。”陈忠拍拍孩子的肩膀：“慢慢看吧，热了渴了就回屋喝水去，别看太久了，外头热。”“好。”孩子听话不闹事，大人也任由他们玩。而大人吃饱休息了会，就要出门去田里干活了。现在家家户户都自家分了土地承包，所以干多得多，陈家自然希望这一季的粮食能收成的好一些。不过看大人要走，盼盼也坐不住，他围着找簸箕和锄头的爸爸身旁，问道：“爸爸，你要去哪里？”“爸爸去田里把水给囤，这2天没下雨，田里水不够，爸爸去堵一下，顺便去把那个野山塘的口子也糊上，等到了冬天，没准还能抓点小鱼吃。”陈忠摸摸孩子的脑袋，越看盼盼是越喜欢。盼盼却在这时候抬头看了看，突然说道：“爸爸，晚上要下雨的了。”陈忠一愣，有些意外盼盼说的话，毕竟现在头顶还艳阳高照。他笑道：“你怎么知道？”盼盼摇头，指着头顶。盼盼觉得要下雨了，这么热，天爷爷肯定要下雨的。陈忠听了笑道：“下雨就最好喽，要是不下雨也没事。今年雨水下的少，上个月倒是下了，但是这个月没怎么见到，加上太阳猛烈，就算下了也比较快蒸发没。山里山泉水倒是多，大家平时也是把山泉水往山下灌，不过这田里的水还
还是得靠家家户户自己去放去收的。所以盼盼说的这番话，陈忠只当他是随便说的。毕竟连他自己会看看天气，都没看出来今晚要下雨。他一边穿着水鞋，一边给盼盼说道：“就算下雨，爸爸也要去干活，我们盼盼就和哥哥在家里，知道吗？”盼盼也想跟着爸爸去的，可想想爸爸妈妈是去干活，他去了也做不到什么，不如在家让爸爸妈妈放心好了。陈忠和刘月收拾东西就出门了，出门前还特意嘱咐了杨洋，要看顾好妹妹，不要玩危险的事情，妈妈知道你能做到的。刘月朝杨洋鼓励道。杨洋也受妈妈这套鼓励的方法，连忙承诺：“妈妈放心，我会的。”盼盼也挥着小手：“妈妈，我会乖乖的。”第89章，尾巴跟了5个孩子。陈家父母忙去了，爷爷奶奶倒是还在家里。现在活不多，奶奶在家会做点轻便的功夫，爷爷会去田里忙，不过今天也闲着，说打算干点别的事情。而陈老爷子今天要干的事情，就是打算给蜜蜂多弄几个住所。那群蜜蜂里头几个蜂后马上就要出了，一旦出来可就要分家了。早上陈老爷子在村里转了圈，跟其他人聊天，得到了很多关于养蜂的事情。他现在就想着趁着蜜蜂窝里头的几只蜂后还没出来，提前把他们住的房子准备好，到时候蜜蜂要分窝的时候自己手动分窝。否则等蜜蜂自己翅膀硬了，要分窝的时候可能就自己带着蜂群飞走了。爷爷要去哪里？看着陈老爷子手里拿着把带钩的砍柴刀，盼盼站边上好奇问道。他对现在所生活的地方周围一切的事情都好奇的紧。陈老爷子笑着应道：“爷爷去砍点竹子。”砍竹子做什么？盼盼又问。陈老爷子指着蜜蜂的位置：“爷爷打算去给蜜蜂弄几个笼子，到时候蜜蜂要分家，需要笼子。”听说是蜜蜂的事情，盼盼顿时来了兴趣。那盼盼能跟着爷爷去吗？爷爷，我也想去。杨洋听到妹妹说的话，也连忙说道。陈老爷子看着两小不点，点点头：“行，来吧，来吧，反正在家你们也没什么玩的。”倒是陈奶奶听说老头子要带2孩子去竹林里头，劝了句：“去那有什么好玩的？”不过看孩子一脸的渴望，老太太倒也没真阻止，给孩子换上鞋子，穿好衣服，让孩子们保护好自己。看着孩子开心着离开，陈奶奶无奈的摇头。两人往竹子所在的地方去的时候，杨洋顺道叫上了正好在家的小妮大壮兄妹俩。二宝也听到声音赶了过来，二宝满头大汗，脸又红又黑。到了兄妹俩跟前，二宝一边擦着汗一边问道：“你们要去哪里玩啊？”杨洋示意前头走的爷爷：“跟我爷爷去砍竹子。”盼盼也点点头，又问道：“二宝哥哥，大壮哥哥，你们去吗？”“去。”两人点头，异口同声。至于小妮，有杨洋哥哥在，也有盼盼在，自然跟着。于是陈老爷子本来是打算一个人去砍竹子的，尾巴跟了5个孩子。所幸孩子还算听话，到了竹林跟前的时候，他负责砍竹子，几个孩子在边上瞎玩。竹林里头杂草比较少，只见一丛又一丛的竹子正在奋力往头顶的天空窜去。不过倒也不是完全没有草的，还是有一些爬藤攀岩着的杂草。盼盼走到竹林后，就看爷爷在前头忙碌着，他不让他们小孩子帮忙，盼盼只能站边上看着。正在这时，小妮喊了声：“盼盼，过来，过来，这里有好多好多花的。”只见小妮拉着他往靠近小河边的位置，正好有一大丛爬藤的白色粉色蔷薇花。蔷薇花是单瓣的，但是一开一束，先从花骨朵偏粉色，越开这颜色就会越淡，变成白色。但是这一簇簇的看起来漂亮的不得了。盼盼第一次看蔷薇花，而且还是一束束的。他叹道：“这花好好看哦。”花不单只好看，花上还有蜜蜂和蝴蝶正在采食花粉。盼盼忍不住想靠近，下一秒手被二宝拉住：“别过去，那花很多刺的。”二宝说道。盼盼这才停下来，忍不住说道：“这个花好好看，你要是喜欢，我去给你摘。”二宝说道：“可是它有刺。”知道有刺，盼盼迟疑了。二宝拍拍胸口，笑着道：“没事，我皮厚，不怕的。”他说完就往那一丛蔷薇走去。杨洋见状也上前：“盼盼喜欢是吗？哥哥给你摘。”虽然蔷薇刺多，但是农村长大的孩子一个个都野得很，什么地方没去过，什么花草树木的刺啊毛啊没见过，所以他们虽然小，却也很聪明，用棍子把上面的刺一点点掰掉。当然也有被刺到的时候。二宝嗷呜了声，那边杨洋也嗷呜了声。大壮笑话两人真没用。下一秒他也嗷呜一声。这种刺虽然小，但是刺伤了的时候还是很疼。盼盼听得心都揪起来，连忙劝道：“哥哥，二宝哥哥，大壮哥哥，不要摘了，不要摘了。”三人反而这时候比赛起来，你摘一束我摘一束，然后这选那选。小妮见状劝着
正在劝三人的盼盼，盼盼不用理他们，他们就这样，走，我带你摘好吃的。说着，他拉着盼盼往另一边有石桥的位置走去，那边水浅，村民在那边垫了石头，方便平时走到半路累了可以休息、洗脚、洗手的地方。那里有乌肚子可以吃哦，我们去吃乌肚子。听说有吃的，毕竟也是个几岁的小孩，对哥哥们的担忧一下子就烟消云散，连忙好奇小妮姐姐口中的乌肚子。小妮姐姐，什么是乌肚子？你来就知道了。小妮带着他朝着河边石头的位置走去，他走在前头，没走一会，连忙招着手喊盼盼，盼盼，快来，有乌肚子呢。他赶紧上前，只见前面有一片摊在地上的草叶，那叶片颜色绿中带点红。第90章，嘿咻嘿咻，跑得起劲。盼盼小跑着过去，嘿咻嘿咻，跑得起劲。你看，只见小妮从草里头拔了一束带着白色小点点，还有比较大的黑点点的东西。小妮指着黑色的点点，这个就是乌肚子了，可以吃的，好好吃哦，甜甜的。盼盼凑近了看，这是一种3瓣形状的黑色小果，倒不是全黑色的，而是里头是黑色的，外头像是被透明色果肉包裹起来。不等盼盼询问，小妮直接摘了一颗递给盼盼，来，你尝尝，你应该没吃过吧？盼盼连忙摇头，他没见过，更没吃过。在镇上生活了将近4年的孩子，对他来说，农村的一草一木都是新鲜的，都是好奇，充满乐趣的。来，那你先吃，给你尝尝。小妮将果子递到他嘴边，面对小妮姐姐的投喂，盼盼也没犹豫，直接张开嘴。黑色的小果子进了嘴巴，盼盼缓缓地嚼动着，一股甜味在味蕾间蔓延。盼盼眼睛很快亮了起来。怎么样？小妮问道。盼盼连连点头，好吃，好甜啊。甜吧，这里还有。小妮把手上那一束的黑色果子都摘给盼盼吃。她还告诉盼盼，白色的小点点其实是黑色果子还没开出来的花朵，等花开了后就能结出黑色的果子。果子是黑色，所以我们就叫它乌肚子了，吃了嘴巴会乌黑乌黑的，不信你张嘴看看。盼盼听了，好奇地张开嘴巴，然后把舌头伸出来。下一秒，小妮就哈哈笑起来，你嘴巴黑，都黑了。盼盼看不见嘴巴里头，不过他倒是伸长了舌头，眼睛一个劲地往下看，还真看到舌尖成了黑色。毕竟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盼盼有些害怕。他忙问小妮，小妮姐姐，我舌头变黑色了。没事没事，这是正常的，等喝了水，过2天就好了，吃乌肚子就是这样的。盼盼有些不确定，又伸着舌头看了又看。你别怕，乌肚子吃了就这样，人子吃了也会，还有石板子也会，好多好多呢，不怕的。在小妮一声声安慰下，盼盼才放宽心。不过他这边还没认识清楚乌肚子，听着小妮嘴里一个个奇怪的名词往外冒，一脸好奇。小妮姐姐，人子和石板子又是什么？小妮也被他问愣住，好一会他才应道，人子就是人子，石板子就是石板子啊。他左右看了看，然后嘀咕了声，这边没有。随后小妮告诉盼盼，现在还没有人子和石板子，他们正在开花呢，不过他们开花也好看，粉色和白色的，等我遇到了就告诉你。在农村待惯的小妮，平时跟着那些哥哥姐姐们上山，就会发现很多能吃的野果子，他们也不乐意带她，因为她小不好玩，但是小妮就爱跟着，他们也不喜欢给她解释，不过她就喜欢问，他们烦了就会说了。盼盼点点头，对这2样东西也产生了好奇。不过面前的乌肚子现在就够吸引盼盼了，想到其他哥哥在学校，盼盼决定摘点回去，到时候拿给哥哥们还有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吃。2人一边摘一边吃，小妮还给盼盼说了好多东西。摘了一会，这片乌肚子就让2人采摘完了。盼盼看着面前缓缓流淌的河水，只见河水里头的石头生长着绿色长长跟头发一样的东西。他指着又问一旁的小妮，小妮姐姐，那是什么？小妮正吃得高兴，听到声音朝着他指着的地方看去，哦，那是滑咕噜。滑咕噜？盼盼疑惑了。小妮这回倒是不懂了，挠着头发尴尬说，我也不知道它是什么，妈妈说它滑滑的，我之前让妈妈给我弄了点，也是滑滑的，就叫它滑咕噜。感情这是小妮自己取的名字。它是做什么的？盼盼又问。小妮也摇头，不知道，水里的石头这片好多，滑溜溜的，好好玩。小妮还告诉盼盼，我还在这里见过好几条大鱼呢，就藏在那边里头，我还想叫我哥哥抓呢，可惜那时候让他跑了。其实就算是现在看到，小妮也不敢叫哥哥下水，河水的水位对于大人来说并不深，但是对他们小孩子来说可深了。听到有鱼，盼盼眼睛也睁大了看。河里头石头挺多，长满了青色的东西，河2边处大概是河道的转弯处，一处的水要深，看起来黑黑的。而就在盼盼盯了半天，
突然黑黑的水面上突然有了波动。只见那水面上一条鱼正在张合着嘴巴呼吸。有鱼，有鱼！看清楚是鱼的身影，盼盼突然喊道，整个人略显激动。第91章，鱼游到盼盼跟前，听到盼盼的话后，小妮连忙朝着他指着的方向看去。在他看过去的时候，只见鱼贴着水面的位置一点点朝着他们游来。小妮震惊了，真的是鱼！激动后的下一秒，他连忙捂住自己的嘴巴，随后又把盼盼的嘴巴捂起来。在盼盼一脸疑惑的时候，小妮小声说道：“嘘，不要吓到鱼了。”盼盼这才连忙点了点头。他问小妮：“小妮姐姐，我们要怎么办？”“等鱼游过来，咱们抓它。”小妮动作很轻的从边上拿过他们带来的小篮子，他决定用篮子把鱼捞起来。当然，前提是这鱼要游到他们这边。盼盼小心的点了点头，只见第一条鱼游过来的方向又有鱼正缓缓贴着水面游着。还有，小妮激动的连忙说道。盼盼连忙点头，他看到了不止2条、3条，后面还跟着好几条。他脖子伸着歪那，小心的注意着贴着水面游过来的鱼。小妮此刻比谁都激动，一双手把乌肚子往嘴里一塞，激动的拿着篮子都在颤抖。他朝盼盼做了个噤声的动作，嘘，他准备用篮子放水里捞鱼呢。盼盼也连忙点头，不敢随便发出声音。那一条条鱼正绕着缓缓流淌的河水，朝着2人的方向而来。小妮抓着篮子的手都忍不住紧了紧。看着越来越靠近的鱼，小妮激动地说道：“等会他们游过来，我用这篮子一下子就可以把他们抓住。”盼盼投以期待的目光，并鼓励道：“小妮姐姐，你可以的。”小妮也被夸得有点飘飘的，她小心地挪动着位置，接近匍匐地靠近着水边，然后举着篮子的手一点点地往水里放下去，试图在鱼游到跟前的时候可以将它们抓住。盼盼就在小妮身后不远处看着，比小妮还要紧张。而就在小妮看着鱼已经到跟前，可以把篮子顺着方向把鱼捞起的时候，鱼却突然感觉到危险，突然扑腾一声朝着水底下钻去。投于身后的那些鱼群也被这动静吓得赶紧隐匿，消失在水面上。哎呀！小妮有些不甘，都进篮子了，居然没抓到，气死我了！看着小妮嘟着嘴，一脸的不开心，盼盼连忙安慰：“小妮姐姐，没事的，鱼肯定还会上来的。”小妮沮丧道：“谁知道呢？这样的机会可不是次次都有的。”2人正说着，那几个采摘花朵的哥哥终于发现2人不见，朝他们跑来。见盼盼在河边，杨洋大惊失色：“盼盼，你在河边干嘛呢？赶紧上来！”大壮和二宝也连忙朝2人喊着。2人什么时候跑水边，他们都没发现。知道哥哥担心，盼盼急忙解释：“哥哥，我没事。”杨洋赶紧下来，把他整个人上下打量，又急忙问道：“你没玩水吧？”盼盼摇头：“没有。”“没有就好，这水不是好东西，不能随便下去玩的。这是爸爸妈妈教他的，他虽然也好玩，但是爸妈的话还是很听的，除非跟哥哥们在一起，不然深一些的荷塘他都不会偷偷去。他以前倒也偷偷去过，结果就是被妈妈拿着藤条差点焖猪肉。藤条打得疼，但是又不伤筋动骨，杨洋可记着那次的教训。妈妈说了，他还小，就算会点浮水，但是要是遇上水底下不明的情况，又或者他腿脚抽筋，可就要没命了。每年附近各种村子时常听说有小孩到大水库游泳，结果溺水死掉的，可即便听说这些，很多人还是不怕。妈妈对他们兄弟几个在这方面安全意识很强，所以杨洋那次之后再也不敢干这种偷摸的事情了。当然，大河大水塘他不去，但是像小河小沟的没危险的地方，爸妈还是允许的。哥哥，我没下水。盼盼告诉哥哥。杨洋点头，我知道，我是告诉你，就算你想下，也不能下。他指着有石头垒起的阶梯位置，说道：“这里别看水浅，大人在这洗手洗脚，但是你是小孩子，要是掉下去也很深的。”“我知道。”一旁的小妮看着杨洋哥哥叮嘱着自己妹妹这些，等说完了，才解释道：“杨洋哥哥，不是盼盼的错，是我带他来找乌肚子的。”他指着乌肚子草的位置：“我们没下水，我也告诉盼盼不能下水，我们都没靠近水里，盼盼很乖。”有小妮这句话，杨洋更放心些。那就好，下水可不是好孩子。盼盼点点头：“哥哥，我知道。”小妮赶紧又解释他们为什么摘完乌肚子没回去的原因：“我们看到好多鱼呢，就在那边。”他说完一脸遗憾，可惜他们被我吓跑了。他说了自己用篮子抓鱼，可惜鱼不听话。正当他说着的时候，突然又一群鱼从水底里冒了上来，张着嘴呼吸。看，鱼！小妮激动道。盼盼也对哥哥说了句：“哥哥，他们又来了。”几个大的男孩子看着水面上缓缓游动过来的鱼，也有些惊讶。还真是。二宝笑道：“嘘，别说话，会吓走他们的。”小妮提醒着。
盼盼却看着这些鱼的时候，突然朝着石头垒的楼梯往下走了2阶。哎，盼盼！杨洋拉住他，盼盼却说道：“哥哥，没事的，我在那里看看。”杨洋看着面前站着的位置，的确没什么危险，加上盼盼眼神的渴望，他嘴巴张了张，说了句：“我跟你一起。”好。只见鱼本来朝着岸边另一个位置游去的，突然却又缓缓转了个方向，朝着盼盼兄妹俩方向而来。最后，在所有人惊讶的眼神中，鱼游到了盼盼跟前，正张合着吐气。第92章，盼盼是抓鱼最后的希望。看着面前不停呼吸、张合着嘴的鱼，盼盼几乎是下意识伸手朝着水里抓去。不等杨洋开口说话，盼盼突然将水面游动的鱼给抱了起来。呀！抓到了！岸上的小妮惊呼道。当鱼被自己抱在怀里的时候，盼盼自己也是懵的。他看着怀里的鱼，全然忘了抱鱼后被弄湿的衣服。鱼在怀里一动不动，他震惊地看着面前的哥哥。哥哥，鱼！杨洋也是愣了好一会，才反应过来，然后拉着盼盼就往岸上走。走走！盼盼抓了一条大草鱼，这是几个孩子万万没有想到的。而二宝和大壮看盼盼抓了一条鱼后，水面上还有呼吸的鱼，想去抓，鱼又一溜烟给跑了。只是那鱼跑了一会，又重新浮出水面，似乎对他们来说，在水底里不如在水面上，而且他们始终想要靠近岸边的位置，似乎想上岸一样。两人接着又拿篮子去抓，可还是让鱼快速的逃走了。怎么回事？二宝不解，眉头紧蹙。明明他看到盼盼只要一抱就能把鱼给抱上来，怎么他和大壮怎么抓都抓不了呢？大壮也不信邪，看着鱼往岸边处游来，说道：“我来。”他气势满满的走上前，然后在鱼停在水边不停的张口呼吸的时候，然后悄咪咪的贴近，再贴近。紧接着，大壮拿着篮子往水里一扣，扑通！只见刚才还在水面上的鱼又一哄而散，沉到水底，消失得无影无踪。不行啊！大壮无奈道。二宝也无奈。至于小妮，蠢蠢欲动，却又想到第一次自己没抓成功，而被哥哥拉到离水边远一些的盼盼，手上的鱼也扔在草地上。看着那么大的鱼被盼盼轻而易举的抓到，杨洋还是有些懵。之前盼盼能抓小鱼，杨洋只当是运气好呢，正好盼盼就是小鱼喜欢，所以都被他抓了。可现在看着盼盼轻松抓了鱼，而不管是大壮还是二宝，亦或是小妮，显然都抓不到。他开始觉得妈妈说的那句鱼喜欢盼盼不是假话。而被大壮二宝他们吓跑的鱼，过了一会又重新从水底里浮起来，然后再次来到水边。二宝大壮见了，又还是不死心，悄悄靠近，再悄悄用篮子或者徒手去抓。鱼身子很敏捷，他们手明明碰到了鱼身，可他们就是一下子就滑溜出去。二宝甚至还没碰到鱼就闪开了，抓不到啊！大壮有些懊恼。而岸上不远处的杨洋和盼盼兄妹俩看着这一幕幕，也感觉奇怪。等鱼第3次过来冒头的时候，二宝和大壮互相对视了一眼，这次谁也没着急上去抓。他们总感觉这些鱼就是来闹他们玩的，根本抓不住。还抓吗？大壮问二宝。二宝没说话，一双眼睛盯着水面上，一直仿佛在逗他们玩的几条鱼儿。要不让盼盼来抓吧，盼盼抓得住。小妮忍不住开口道。两个小哥哥抓了2次都没把鱼抓上来，而盼盼却轻松抓到鱼，让小妮忍不住把最后的希望寄托在盼盼身上。最后两人目光从鱼的身上挪到了岸上不远处的盼盼身上。杨洋也忍不住朝妹妹看了眼，这一点他倒是觉得稀奇的紧，怎么别人抓不住就盼盼抓住了？是巧合吧？可这未免也太巧合了吧？盼盼朝下方的3人看了看，又看向自家哥哥，然后问道：“哥哥，我去抓鱼吧。”他问得很缓慢，因为他也感觉这些鱼好像不想被其他人抓走，就想让他抓呢。杨洋不想妹妹有任何危险，不过看着不停在水面上的鱼，他又舍不得了。我去看看。杨洋示意盼盼，你看着这鱼，好不容易抓了一条鱼，可不能让它掉回水里去。似乎不放心，杨洋又从边上拔了牛筋草，然后串在鱼嘴和鱼鳃处，绑紧后才让盼盼看好，自己下去抓鱼。我来。杨洋对坡下方的3人说道，随后走下去。二宝和大壮把位置让给他，他们看着近在咫尺就在水面上飘着的鱼，那是又想要又要不到。杨洋拿了篮子，悄咪咪的靠近，然后等靠近面前的鱼群后，操起手上的篮子朝水里而去。他尽量放慢了动作，不引起这群鱼的注意。在他做这些准备工作的时候，这些鱼的确像一动不动的在那位置飘着，就只有嘴巴在不停的张合着，仿佛是一条条傻鱼。可已经见识过在大壮二宝手上挣脱的傻鱼，杨洋也不敢掉以轻心。盼盼站在岸上，离他们4人稍微远了一些。他紧张地看着哥哥做的一切，很希望哥哥能成功的把鱼弄上来。
就在几人几乎屏住呼吸的紧张状态下，杨洋看准时机，一下子把篮子往鱼身上捞去，一只手也控制着另一边。可说时那时快，就短短1-2秒的时间，鱼在被杨洋碰到的时候再次逃脱了。边上的3人，就连不远处的盼盼也有些意外，哥哥没抓到。杨洋拍着水面，有些懊恼，就差一点了，他明明都抓住了的，却还是让他跑了。二宝和大壮也纷纷表示，他们刚才也是差了点啊。眼看到手的鱼就这么走了，这可比没见到鱼的时候还要痛苦。而等到那群鱼再次靠近岸边的时候，其余4人的目光都投放在盼盼身上，这是他们最后的希望了。第93章，盼盼，你继续抓。在4人的目光注视下，盼盼还是没忍住说道：“我来抓鱼吧。”虽然他也不确定自己能不能再抓到，而其他4人这时候也只能把一切希望都寄托在盼盼身上。为了不让盼盼有危险，杨洋和二宝、大壮3人都站在他身后，这样就算他不小心滑入水里，也能快速拉起来。鱼在张口呼吸，盼盼靠近之后，眼睛一直盯着的是鱼嘴上方的2只圆鼓鼓的鱼眼上。他抿着唇，双手微微张开，做一个抱的手势。鱼，来！他声音轻轻的，似乎怕惊吓到这群鱼。而就在其他4人都觉得盼盼也不一定能抓到鱼的时候，他的手在深入水里，居然轻易的就抓住鱼身，随后他直接抱了起来。4人眼睛都看愣了。盼盼高兴的抓着，往后朝杨洋看去：“哥哥，我抓到了。”杨洋也再次愣住。不过二宝那边很快反应过来，赶紧和大壮上前抓住那鱼，然后丢到上面的岸上，这样鱼就算再厉害也滚不下来。继续！二宝先跑下来，对盼盼说道：“盼盼，你继续抓，你能抓。”此刻二宝很兴奋，虽然他不知道盼盼是怎么做到的，但是这鱼可是好东西，而且都在靠近岸边的水面上。盼盼点点头，他的手再次深入水里，那张嘴呼吸的鱼还真没跑，就仿佛已经晕死过去的状态，任由人类将它们抓起来。1条、2条、3条，盼盼抱1条就往后给哥哥或者二宝、大壮2人，这样循环往复，盼盼已经抓了5条鱼，而水里还有鱼。盼盼好厉害！小妮忍不住惊呼。而盼盼全程都在认真抓鱼，即便鱼在他手里一动不动很好抓，可盼盼还是尽职尽责，一点点的把鱼抱上来。你们几个干什么呢？正当盼盼抱着第10条鱼的时候，身后传来爷爷的声音。陈老爷子砍好竹子，一回头，一群小孩都不见了。他倒不怕杨洋几个乱跑，毕竟村子他们哪儿都熟，就是怕盼盼刚回来会害怕。小孩子怕生，所以家里都对他特别关心了些。陈老爷子先是注意到岸上抱着鱼放下的大壮，所以才赶过来的。人还没看到盼盼，倒是先看到的岸上被孩子们丢放在那里的鱼。哎呦！陈老爷子惊呼一声，吓得不轻。鱼正在岸上的草地里乱蹦，大壮就刚把手上的鱼丢下。这哪儿弄的呀？陈老爷子朝大壮问了声。他刚问完，站在的位置正好往下边看去，能看到盼盼就在往水里方向抱着鱼上来。盼盼回头看去，朝着爷爷喊道：“爷爷！”哎呦，我的乖乖！老爷子被盼盼吓得不轻，他身姿矫健的往下方走去，连忙接过盼盼手里的鱼，一边接一边问了句：“这哪儿来的？”盼盼交给爷爷，指着水里：“这里的。”而这鱼也是盼盼抱的最后1条鱼了，水面上的鱼都没有了。鱼刚到陈老爷子手上，正挣扎着，老人快速的抓住鱼嘴和鱼鳃，鱼想再挣扎就挣扎不了。这是一条大鲫鱼，有老人巴掌大，像这种本土鲫鱼一般就2-3指大，很少有这么大的。而岸上那边他刚才也看过了，什么鱼都有，有鲫鱼，有草鱼，还有那会用针刺人的唐狮。他看着水面的方向，忍不住好奇，盼盼怎么抓的呀？怎么那么多？盼盼指着水的方向，就是他们游过来了，我就抓了。他看向哥哥等人，哥哥他们抓不到，我就抓到了。陈老爷子只是以为盼盼正好抓到这条鱼，并不知道盼盼说的是全部鱼都是他抓的，其他人都没抓到。他看着手上提着的鲫鱼，又看向水面，现在水面很是平静。他夸了夸盼盼和其他几个孩子，说抓到鱼了，今晚有好吃的。不过他也随后把孩子叫回岸上，并且语重心长地说道：“你们都是孩子，别整天往河边去，那水不长眼睛的，深的地方会把小孩子搅进去，然后吃掉，爸爸妈妈就找不到你们的哦。”毕竟是自己尊敬的老人说的话，所以几个小孩子也是很相信陈老爷子说的话，一个个都承诺着不会随便下水里去的，让陈老爷子放心。上到岸上，来到一堆鱼的跟前，老爷子看着又是草鱼又是鲫鱼、鲤鱼、唐狮的，直夸几个孩子厉害：“你们可真厉害，弄那么多鱼啊！不是我们厉害，是盼盼哦。”小妮赶紧指着盼盼，声音激动地说道。第94章，帮忙的盼盼最高兴。盼盼，陈老爷子有些疑惑，
小妮继续说道：“是啊，是盼盼抓上来的，我们都抓不到，这些鱼都不听我们的，就听盼盼的，盼盼一抓就抓到了。这怎么可能呢？”陈老爷子忍不住笑出来。对于没有见到盼盼抓鱼的人来说，没有人会相信盼盼一个人能抓那么多鱼上来，宁愿相信这些鱼是小妮抓的，盼盼也不可能有这能耐抓那么多鱼。可小妮却坚持说道：“是盼盼，真的是盼盼抓的，我哥哥他们都看见了。”大壮也连忙点头，二宝更是说道：“真的是盼盼抓的，他那手往水里一抓，鱼就跟死了一样，就被抓住了。”这回轮到陈老爷子不淡定了，这怎么可能呢？可孩子一个个说的真的，可不像在开玩笑呢。陈老爷子看向自家两个孙，他问杨洋：“真是妹妹抓上来的？”杨洋点头应道：“是啊，盼盼双手一到水里，这鱼就听话一样不动了。”这下陈老爷子彻底愣住了，愣了好半天，他才开口：“哎呦，我们盼盼还有这能耐呢，这鱼都得不动，任由你抓了，可真厉害了。”被爷爷夸的盼盼倒是有些不好意思，他说道：“爷爷，我不厉害，只是鱼好抓。”在盼盼看来，只是这些鱼自己傻乎乎不动呢，等他来抓，所以他才那么好抓的。他都没力气，也不会下水游泳，都没哥哥厉害，连小妮姐姐他都比不过呢。陈老爷子连连摆手：“不，就是你厉害，这鱼啊可不好抓呢。这鲫鱼、草鱼、唐诗等每种鱼的生活习性都不同，要想抓，方法都不一样了。他活这么久，不少怪事也听过见过。就拿这鱼往岸边处游着来说，大夏天也的确遇到过，有些鱼游上来呼吸，也不知道是不是热猛了还是傻，直接游到水边，那人正好看见，眼疾手快一抓，或者用网兜一抄就被抓了。可别人抓也只能抓上那么一两条傻的，而且还是大人。盼盼倒好，一口气抓这么多，这让陈老爷子都忍不住多看了自家孙女两眼。这孩子本事咋这么大呢？吃惊归吃惊，老爷子看着这么多鱼，也知道要先带回去，包括他砍的竹子。行，抓那么多，先拿回去吧。他给孩子们弄了2根藤条，然后串在鱼嘴和鱼鳃处，让大的几个男孩子一人手上提上2、3条。爷爷，我也要。看只有3份，盼盼忍不住问道。老爷子一愣，然后干脆把他手上刚准备串上的那条鱼另外串的藤条递给盼盼。行，这个给你，你提着，咱们回家。好，能帮得上忙，盼盼比谁都高兴。小妮提着篮子，装上哥哥们摘的花朵，还有一些乌肚子。陈老爷子则是去竹林子里把自己砍好的几根竹子拖出来，再用嫩竹切的竹片把它们捆起来。孩子们走在前头，陈老爷子跟在后头。只听孩子们叽叽喳喳的声音响起，还没到房子的位置，他们就碰到人了。看孩子几乎人手都有鱼，对方有些意外。他们朝陈老爷子问道：“阿正叔，哪儿抓的鱼啊？那么多？”陈老爷子叫陈正，小辈喊他阿正叔，再小的孩子喊叔公、伯公之类。显然问的人把孩子们手里提着的鱼当作是陈老爷子抓的。陈老爷子笑道：“合理，小孩子弄的。”他笑呵呵地说着，别人也没把这句话当真，只以为是他带着孩子去抓的。因为赶着回去，陈老爷子也没解释太多。到了家门口，陈老爷子把肩膀上的竹子往地上一丢，发出巨声。家里只剩下没出去的陈奶奶，听到声音，老人家也赶紧出门看看。老头子没看到，老太太看到孩子们提着鱼一个个走进来，一脸惊讶：“哎呦，这哪儿弄的鱼啊？”看几个孩子身上湿漉漉的，看着像下水的样子，陈奶奶连忙问陈老爷子：“你让孩子下水去了？”陈老爷子竹子丢下后走了过来：“没有，他们在水边抓的，那鱼蠢的要死，在水面上飘着，我们盼盼伸手一抓就抓到了。除了盼盼之外的4个孩子。”愚蠢？确定那群愚蠢吗？可不蠢，又怎么被盼盼抓住？哦，这样啊。陈奶奶有些不敢置信，她看着一个个孩子手上都提着鱼，跟在最后的盼盼手上也有一条鲫鱼。陈老太太连忙夸赞道：“我们盼盼真厉害。”盼盼笑着把手上的鲫鱼拿到奶奶跟前：“奶奶，这是鲫鱼，爷爷说的。”路上，盼盼问了爷爷：“这是什么鱼？”爷爷说：“这叫鲫鱼。”陈奶奶连忙接了过来，一边应着，一边让盼盼进屋去，准备给他换个衣服。孩子们的衣服或多或少都因为抓鱼抱鱼弄湿了。盼盼被奶奶带进去，陈老爷子也让杨洋赶紧进屋换身衣服。他说完后，看向其余3个孩子：“你们也回家换衣服去，别穿湿衣服，会得头风的。鱼先放着，等会我给你们宰了，给你们带2条回去。”几个孩子应了好，随后才跑开。陈老太太帮盼盼把衣服换好，拿着脏衣服出来的时候，陈老爷子正把1条条鱼用篮子装着。10条鱼，陈奶奶还指着数了2遍。
10条鱼啊！数完老太太也震惊了，而且是什么鱼都有呢。陈老爷子点点头，刚好10条。他想说，这是不是就是人家说的十全十美呢？看完鱼后的陈奶奶看向身后跟着出来的盼盼，他问道：“盼盼，这鱼你是怎么抓的呀？”“用手抓的。”盼盼伸出他的双手，回答的一本正经。陈奶奶听的是一愣，随后笑道：“奶奶当然知道是用手抓呀，这么多你怎么抓啊？”陈奶奶觉得应该不是盼盼一个人的能耐，可莫等盼盼开口，回屋子换好衣服出来的杨洋，直接把当时的情况一五一十的给奶奶说了。陈老爷子也在这个时候顺便听了来龙去脉，这才惊讶道：“我们盼盼还有这能耐呢？”盼盼看着2个老人对自己的夸奖，还有哥哥不停的夸张描述，盼盼有些不好意思，不过高兴归高兴，老爷子说道：“得赶紧把鱼都杀了，正好给那2家的孩子分点，他们也辛苦了。”第95章，盼盼，我们来了。大壮3人跑过来的时候，陈老爷子已经开始处理鱼了，4条鲫鱼，3条草鱼，1条雄鱼，1条鲤鱼，还有1条唐狮。雄鱼是最大的，而唐狮是最小的。雄鱼头包咸菜汤最好吃了。陈奶奶在一旁帮忙，一边说道。盼盼就站在边上，认真的看着爷爷奶奶处理。唐狮没有鱼鳞，只需要去鳃去肠，不像鲫鱼鱼鳞多。他看得稀奇，一边看一边问爷爷奶奶自己想知道的东西，比如这鱼是什么鱼，这鱼为什么有胡须，那个鱼为什么尾巴是红色的。2个老人能回答上来的都一一回答了，不能回答的也只能说不知道。到时候我们盼盼读书识字就知道了。陈奶奶是这么跟他说的。盼盼点点头，我也读书。杨洋听了后赶紧说道。大壮带着妹妹2宝穿着干爽的衣服过来，院子里正是一片欢声笑语。盼盼，我们来了。小泥人还没到跟前，声音先到。陈老爷子看他们过来，连忙给他们说道：“这鱼放不了太久，我都给宰了，等会给你们2家都拿点回去煮。”2宝迟疑的说了句：“郑叔公，这是盼盼抓的，不是我们抓的，我们只是帮忙给他拿上岸的。”大壮也连忙点头：“对啊，是盼盼弄的，跟我们没关系的。”“没关系，没关系，你们帮忙的都是好孩子，都一起吃点。”陈老爷子笑着道。大人都这么说了，大壮兄妹和2宝自然也没再拒绝，他们也想吃鱼肉啊，鱼肉很香啊，只要用水这么一煮，那鱼肉可鲜甜了，再放点油就行了。有陈奶奶的帮忙，陈老爷子处理这10条鱼的速度很快，不一会都把鱼一一处理好。而雄鱼头他更是直接剁下来，打算煮个咸菜雄鱼汤。至于大壮和2宝家，老爷子给了他们1条鲫鱼，1条草鱼，而他们自家留了6条。草鱼比雄鱼小，但是也不算小，鲫鱼也一样。唐狮、雄鱼以及鲤鱼这些他都留下在家了。3人看了都能分到2条鱼，还是特别开心的。去吧，先把鱼拿回去。陈老爷子朝3个孩子摆手。大壮和2宝高兴的提着鱼回家了。小妮看有人送鱼回去，干脆留在盼盼这跟他玩。那边大壮回去，正好他妈妈从山后回来，看见他急匆匆的跑回来，还大喊了声：“干什么呢？跟做贼似的！”大壮妈只见大壮一溜烟跑进了屋子，还以为孩子又犯事了。他赶紧进屋去，却看大壮又从厨房出来。只见大壮见了他，手背在身后。大壮妈喝道：“你干什么呢？不会是拿家里东西吧？”自家孩子平时是比较皮比较闹的，大壮妈也怕孩子不懂事，跑厨房拿什么东西走了。自家也不富裕，自然什么东西都要紧着点来。而大壮连忙回道：“妈，我没有。”“那你干什么把手放后头？”大壮这才反应过来，把背后用菜篮子装着的鱼递到面前。“妈，鱼！”大壮妈一见，顿时惊讶道：“你哪儿弄的？”“盼盼弄的，盼盼爷爷让我给拿了2条回来。”大壮又解释道：“我刚才以为是2婶呢，所以……”大壮家虽然和2婶家算是分家了，但是因为家里穷，现在还算是共用着一个厨房，但是一些柴米油盐的就是分开的，锅碗瓢盆在一起。大壮之所以这样子，就是打算拿个篮子装好，放到自家屋里，等爸妈回来后再煮着鱼。否则以他2婶还有奶奶的性子，一定会让他家给2婶他们1条的。知道儿子的心思，大壮妈这才脸色平和下来。他说道：“我看你鬼鬼祟祟的，还以为又干什么坏事了。”他接过大壮手上的篮子，说道：“行了，妈回来了，这鱼咱们自己家吃。”他说着，让大壮马上烧火把鱼做了。大壮也不敢耽误，赶紧烧火开始起锅煮鱼。这边2宝回家的时候，也遇上他的奶奶。不过不同于大壮家爷爷奶奶偏心小的，2宝家就他爸一个，剩下的大姑和姑姑都嫁出去了。听说弄了鱼回来，2宝奶奶立马和刚才还在说话的老姐妹说回家。
别人见了二宝弄了鱼回来，一边夸二宝厉害，一边好奇二宝这鱼哪里来的。毕竟这鱼都是现杀好的。就连二宝奶奶也好奇道：哪儿弄的鱼啊，还给你宰好了？是郑叔公给宰好的，他们家的。哦，老郑家的。二宝奶奶有些意外，另外的一个老太太也惊讶道：他们家给你的？二宝继续点头。这么好。显然那人觉得这种事情不可能发生。这年头家家户户什么情况，谁家都门儿清。虽然有时候有些家里也咬咬牙要那面子，买个手表买个缝纫机收音机的，但是大家也知道这不过是表面上的光鲜。所以陈正老爷子家的情况大家也清楚，一家10口人，那么多人，真能弄2条野鱼，谁舍得送人去，能尝口就不错了。可偏偏二宝说的信誓旦旦的，也不像撒谎的样子，再加上这眼前看的鱼是真的，二宝奶奶也不打算多想，毕竟这鱼是实实在在的，有吃的就行了。二宝奶奶说道：给了咱们就吃了，不过也感谢他们家的好意。说着她要带着二宝回家去了。跟二宝奶奶一起的老太太只能羡慕地看着祖孙离开，心中对陈老爷子家更好奇了。第96章，爷爷你好厉害。正被好奇二宝奶奶的盼盼家里，2个老人正在忙碌。陈老爷子将熊鱼头剁了自家熬汤用，剩下的最大的熊鱼身他让杨洋拿去给自家弟弟。至于熊鱼头他打算留下来，孩子喜欢吃，听说吃了也不恼，盼盼想吃。等杨洋送去后，陈老爷子就把鱼用少许盐腌着，打算今晚吃。至于剩下的则用更多的盐先腌着，放在通风口，这样鱼不容易坏。家里还有5条鱼，对陈家来说简直就是一顿大好美味。忙完鱼的事情，陈老爷子也没闲着，开始剖面抽丝，然后再做多2个风笼。盼盼站在一旁看着爷爷将一条条的竹子用刀子剖开，然后又将面和竹子的囊内给分开。盼盼看得认真，因为这也是他第一次看人用竹子织制物品。在何家的他很少出门，出门也基本都是背着人出门的，而看的东西就更少了。看着爷爷用刀和一片竹片钉在刀刃上，将一条条的竹条的囊和面分开，不免好奇：爷爷为什么要弄这个？他指着地上爷爷丢下的不要的竹囊。陈老爷子笑着说道：因为这些东西不弄掉就织不了东西了。你看这竹篾有韧性，可以随便弯曲，这个竹囊这么一掰就断了。老爷子还给盼盼示范了一下，盼盼一下子就看懂了，他连连点头：哦，是这样。之后盼盼就这么看着爷爷将竹篾一一片好，有些竹片宽度大，有些还特别小。盼盼看着爷爷手起刀落特别快，越发觉得爷爷厉害了。陈奶奶看他蹲着看会累，还给他拿来了小凳子，来，盼盼坐这个看，你爷爷要忙好久的。谢谢奶奶。盼盼接过凳子积极感谢。老太太笑呵呵道：不用谢。而比起盼盼盯着爷爷看着他弄竹篾，一旁的杨洋哥哥要好动得多。他学着爷爷将爷爷不要丢弃的那些竹筒剖开，然后将里头的竹囊一点点的去掉。显然他也想学爷爷织东西。杨洋也告诉盼盼，爷爷很厉害，家里的东西都是爷爷织的。他说家里的东西上到大箩筐、大筛子，小到一个小篮子装瓜子的小碟子、小烧鸡，都是爷爷织的。爷爷很厉害的，还有家里的椅子那些都是呢。杨洋说这话的时候，盼盼听得眼睛都是亮的。越听哥哥这么说，盼盼是越崇拜爷爷了。他看着爷爷的时候，眼睛里仿佛会冒着星星泡泡。爷爷你好厉害。陈老爷子倒被孙女这么夸的有点不好意思了，他乐呵呵说道：爷爷厉害什么呀？这玩意谁都会，你爸妈也会的，只是你爷爷年纪大，比他们快一点。农村里头毕竟是靠山吃山，靠水吃水的，这装任何东西都需要盛装的器具，这到外头买那都是花钱的，一没时间，二最重要也没钱。于是从老一辈就已经知道利用山里的一切东西来做一些能盛装物品的器具，像竹子，像有韧性不容易坏的藤条枝条，甚至是树皮，都有人去利用它们制作需要的东西。而竹子是最常见也最好利用编织的一样东西，村里家家户户的人都会，只是有人图快会做的比较丑。当然越编得好，越编得慢，也就越结实。在盼盼的一脸崇拜目光中，陈老爷子告诉盼盼，我从10岁就跟着我爸学这个了，刚开始这竹子没少刺，还划手呢，慢慢就学会了。陈老爷子还说，我学的都是最简单的东西，还有一些复杂的，但是我不会，你太爷爷倒是会，可惜走得早。虽然爷爷这么说，可盼盼依旧觉得爷爷真厉害。最后他还来一句，爷爷我也想像你那么厉害，我也想学。陈老爷子被他那一脸认真逗笑了，你学什么呀？这可没什么好学的，可伤手了，而且你还是女孩子。盼盼却反问道，女孩子不能学吗？你不是说妈妈和奶奶都会？我可不会。被提到的陈奶奶
连忙说道。陈老爷子刚还想着用什么话来回盼盼，听老婆子这么说，笑着道：“对，你奶奶和你妈妈都是女孩子，都不大会的。要对比陈老爷子，家里的2位成年女性的确不算会，但是要是陈老爷子没织竹子的时候，看他们编织出来的东西，还是拿得出手的。可是我想学。”盼盼一脸渴望。面对孩子的渴望，最后老爷子只能承诺：“好，学，等你10岁的时候，爷爷再教你。”好。说完，盼盼去掰算着自己距离10岁还有多久。梁老看着他那样子，只觉得可爱的要紧，忍不住笑起来。等太阳慢慢下山的时候，在学校上课的哥哥们也回来了。大哥骑着自行车，带着一把猪草回来的。听说家里有鱼，还是盼盼抓回来的。哥哥们对盼盼就是一顿猛夸：“哇，盼盼，你好厉害！”三哥哥激动的直接把盼盼抱了起来。四哥哥也从口袋掏出好吃的递给盼盼：“这个给你。”只见一个长长的树苗底下长着一颗长长的东西，就像萝卜一样的东西。盼盼有些意外，问四哥哥：“四哥哥，这是什么？”“小山蛤，山里挖的。”三哥哥说完还补充了句：“你四哥哥专门给你挖的，可难找呢。”盼盼意外的朝四哥哥看去，而四哥哥却别扭的扭头说道：“不难找，你别听三哥瞎说，他才不会承认难找呢。”盼盼看出四哥哥的别扭，却还是接过他手上的小山蛤，笑着说道：“谢谢四哥哥。”面对妹妹甜甜的呼唤和笑容，陈章有些别扭，他应道：“不用谢，你拿着吧。”说着，他还从口袋掏出其他的小山蛤，朝盼盼的手放上去。第97章，四哥哥对盼盼好。小山蛤和水晶萝卜不同，水晶萝卜是一丛丛的，长在低矮地方，好挖，而且多。而这个小山蛤却不一样，它长在山里，是一条独立的枝条，直直往上长，然后有细小的叶片，在叶片之间会开出黄色小花，结的果子是椭圆形的，用手轻轻一挤，会发出噗的声音。小孩子的乐趣就是上山找吃，下河找鱼。山村野物众多，只要能吃的，孩子们的眼睛就跟雷达似的，很快将它们找寻出来。不过比起别的野果，眼睛能看见就能摘到，最多走多点路，费点脚力。但是眼前老四递给盼盼的小山蛤，那是要通过挖掘泥土才能挖出来，大概是为了保护自己。这种小山蛤一般喜欢生长在山里那些带着石头比较硬的泥土里，而且根是深深的往里扎去，你要用手直接扯它的枝干，直接扯断。它必须用工具一点点的把泥土一点点挖出来，又细又长，扎得特别深，跟萝卜那些比，可难的太多了。三哥哥把这些告诉了盼盼，并且说道：“你四哥为了找这个，还跑了好多路呢，都挖的指甲断了。”三哥，老四连忙喊着哥哥，不让他继续往下说。就连二哥这会也朝老四笑道：“这有什么不能说的？你辛苦给盼盼挖的，就要告诉他，告诉他你也疼他的呀。”老四脸憋得通红，盼盼面带激动的看着自家四哥哥，小红唇紧张的开口：“谢谢四哥哥，哥哥你真好。”陈章别扭的摆摆手：“吃吧，吃吧，我先出去了。”看着四哥哥快步出去，盼盼有些懵，为什么四哥哥看起来不是很高兴呢？他朝一旁的二哥三哥看去，好奇问道：“四哥哥是不是不开心啊？”“没有。”老三应道：“他不是不开心，他是不知道怎么跟你玩呢。”二哥也是同样的解释，告诉盼盼：“你四哥哥喜欢你，想对你好，但是他这人性子别扭。”老四是兄弟几个里头性格比较别扭的人，大概是因为盼盼刚回来的时候，老四对他有些抵触，毕竟他从小接触的妹妹只有乐乐，这突然妹妹换人了，老四自然无法接受的。不过在相处之中，老四也逐渐接纳了这个妹妹，并且在听说妹妹在镇上那几年过得不好，心里难受了好久。盼盼并不知道，四哥哥在他不知道的时候，经常会偷偷问几个哥哥关于盼盼的事情，甚至他还找老五问过。当知道很多盼盼在镇上不好的事情，老四心里更难受了。可他不是那种容易表达自己喜欢的人，不像三哥哥，也不像老五，所以他能做的就是在放学回家的时候，看见好吃的会给盼盼带去。就连以前乐乐在的时候，他也是不大会表达自己的喜欢和不喜欢，乐乐也是最不喜欢和四哥哥玩，觉得他无趣。盼盼虽然小，但是从二哥三哥嘴里知道这些，也知道四哥哥是疼爱自己的。他看着手上拿着的小山蛤，再看出去干活的四哥哥，随后他带着小山蛤出去找到了四哥哥。四哥哥，盼盼跑出去，四哥哥正在用水桶将院子的水打到屋里的储水水缸里。陈章见着走来的妹妹，问道：“怎么了？”“哥哥，一起去吃。”盼盼连忙将手上的小山蛤递给哥哥。看着他手上拿着的小山蛤，陈章却摇头说道：“我不吃，你吃吧。”不过他也告诉盼盼，这个要把外面那个皮撕开才能吃，里头才是能吃的。小山蛤和种的一种白色藤蔓状的蛤属有点相似，就是那个是人们种的，又大又好吃。而蛤属有些地方还叫地瓜或者别的名字。
这2种都是需要剥皮后才能吃里头的白色部分。盼盼点点头，表示自己明白。不过他伸着的手却没放下。四哥哥，一起吃吗？感受到哥哥对自己不讨厌，甚至有点喜欢，小家伙说话的时候也带了几分撒娇的语气。我可以吃，四哥哥也可以吃。盼盼手还是伸着，一脸期待的等四哥哥陪着自己吃。陈章看着一脸认真的盼盼，最终松了口。哎，行吧，行吧。他接过盼盼递来的小山蛤，给他先撕开一个。这些小山蛤他都洗过的，都是干净的。见四哥哥愿意接受，盼盼顿时咧开嘴笑起来。陈章看他傻乎乎的笑着，说道：笑什么呀？盼盼连忙捂住嘴巴，声音从指缝露出来：我不笑了。可他那眼睛弯弯的，没笑才怪。陈章自然不会生气，没好气的说了句：行了，把手放下来，这个给你。他把包好的小山蛤递回给盼盼，吃吧。那四哥哥呢？我也有。陈章示意手上的另一个，盼盼这才安心接过，安心的吃起来。小山蛤不大，咬上的肉比较粗糙，没有蛤属来的甜爽。但是这对没吃过什么好东西的盼盼来说，加上还是四哥哥给的，盼盼只觉得是人间美味。怎么样？一直看着盼盼脸上表情的陈章问道。小家伙连连点头，好吃，太好吃了。看他高兴，陈章又把手上包好的递给他，来，给你吃。盼盼刚准备接过，才反应过来，他急忙说道：四哥哥，你也吃。行，我吃。见没忽悠到他，陈章只好吃了第2个。不过之后盼盼再给他吃，陈章表示道：我不喜欢吃这个，你吃吧，我喜欢吃别的。盼盼还把他的话当真了。随后他又问：那四哥哥喜欢吃什么？盼盼也给你找。不用，我自己找。可是盼盼想给哥哥好吃的，盼盼小声的说道。四哥哥对他好，他也想对四哥哥好呢。看着他一脸认真的样子，陈章最后说道：我都可以，你到时候摘的3月炮给我吃点就行。好。要不是因为大哥正好回来打断了2人的谈话，陈章觉得盼盼是一定要从他这里再问清楚还有什么是他喜欢吃的。第98章，盼盼闻着鱼香，那口水都快流下来了。在大哥回来后，爸妈没多久也回来了。听说家里抓了鱼，陈忠笑着说道：早知道我中午都不用买鱼了。他带孩子出门去了一趟砖厂的时候，想着孩子身体要补，刚买了2条鲫鱼，没想到家里就有抓来的鱼，而且听说还是盼盼抓回来的。陈忠一脸不可置信。杨洋再次把具体情况给一家人说，轮到了一家人吃惊。就连陈老爷子也表示，我到的时候盼盼这抓着鱼呢，几个孩子都这么说的。他也是不想相信，但是不得不相信，都有物证了。陈忠和刘月听了后，心里虽然震惊，不过更多的是对孩子好奇。刘月连忙夸了盼盼，不过也提醒了他，河边那些水深的地方，盼盼可不能随便去啊，要是摔下去，没大人在的话，容易出事的。盼盼听得很认真，并且承诺不会乱往河里去的。喜悦大于疑惑，一家人当晚用熊鱼头煲了咸菜汤，汤里还加了花生。至于陈忠买的鲫鱼，加上盼盼抓回来的另外2条鲫鱼，直接打算用油煎成酥脆的鱼干。而这个决定还是刘月拍板决定的。平时孩子油心没多少，就用油煎，放多点油都没事，咱们吃得起。家里有钱了，这吃喝上也不要太拘着，让孩子吃顿好也是应该的，毕竟也不是天天能吃那么好。陈忠连忙应了好，去把用盐腌过的鱼先是1分为2，然后才下到锅里，用热油煎的酥脆。鱼还在锅里煎着呢，一股股香味往外冒。因为鲫鱼骨头较多，要想骨头不会伤人，所以要煎的酥脆。盼盼闻到香味没多久，杨洋就过来跟他说：走，咱们进去看吧煎鱼吧。杨洋这是怕自己一个人看不好意思呢，带上妹妹，这样也有理有据。盼盼也好奇，点了点头。兄妹俩到爸爸跟前，杨洋还积极的表示：爸，我帮你烧火吧。陈忠是知道他的想法，连忙摆手：不用不用，你看着就行，别靠太近，小心油溅了。就这样，爸爸在煎鱼，梁小不点就在边上看着。灶台有点高，盼盼看不大见，小哥哥还给他端来一个凳子，来，盼盼站这上面去看。谢谢哥哥。有了小凳子，盼盼的确看得更清楚了。热油下的鱼不停地发出滋滋啦啦的声音，盼盼闻着鱼香，那口水都快流下来了。杨洋一边看一边问爸爸：爸爸，等会能不能把我的饭放里头去炒啊？陈忠点了点头，行行。他们基本很少这么煎鱼，因为太浪费油了。虽然花生油每年大队也会分，现在分地之后自家也种上不少，但是在物资匮乏的年代，要做的就是省着点花，毕竟不知道啥时候又没得吃喝了。也只有在过年的时候，大家会奢侈一把，用油炸东西，做各种香喷喷油腻腻的东西。而像一般煎好鱼后，锅壁上还很多的油和盐，还有鱼的皮肉粘附在上面，这个时候
用饭放进去，再用点柴火架一下，那碗饭就成了美味佳肴。杨洋吃过那样的饭，对他来说简直比什么好菜好饭都来得美味。在循循火势下，陈忠总算是把鲫鱼都煎得里外酥脆。他铲在盘子里，都忍不住拿起一块先尝尝味道。一口咬下去，那口感的酥脆，那味蕾的咸淡适中，还有那冲入鼻腔的香味，都深深地吸引着他。盼盼看着爸爸吃了一块，一脸的好奇：“爸爸，好吃吗？”“好吃。”陈忠说着也夹了一块，仔细看了看骨头，然后才给盼盼递去。“来，尝尝。”陈忠对着盼盼笑着说道。盼盼看了眼，有些意外，问道：“爸爸是要给我吃吗？”“给你吃，尝尝味道，看看爸爸做的好不好吃。”“好。”小嘴微张啊，小家伙嘴唇粉嫩，倒不是那种上火的粉嫩，而是单纯的粉粉嫩嫩的，特别好看。鱼肉外酥里嫩，鲜香非常。这鱼肉刚进嘴里，盼盼的眼睛倏然睁大。“怎么样？”陈忠连忙问道。鱼肉还有点烫，但是盼盼也能接受。他睁大的眼睛看着面前的爸爸，急忙地说道：“好吃，好吃，真的。”“小家伙急忙的点头表示满意。陈忠倒是被鼓励了一番，笑着道：“好吃就多吃一块。”而给盼盼加了鱼肉之后，陈忠也给杨洋夹去一块。杨洋馋得不行，这一口鱼肉进嘴里，激动的一边嚼着鱼肉，一边夸道：“好吃，好吃，好吃。”陈忠倒是只给杨洋加了一块肉，然后便把缠好在盘子上的鱼肉递给杨洋：“放外头去，等会吃饭了。”“好。”杨洋接了过来，还不忘提醒爸爸：“爸爸，我要炒的鱼肉饭。”“知道，知道。”陈忠连连摆手答应着，杨洋才开心的往外走。鱼肉煎好后，锅里就剩下一些粘附在上面的鱼皮、鱼肉和油盐。陈忠把盛来的新鲜饭倒了进去，然后搅拌后就是一碗炒饭了。因为锅里剩下的东西并不多，所以陈忠也不可能把所有的饭都倒进去。他弄了一部分，然后等吃饭的时候给6个孩子一人分一点，绝对不厚此薄彼。鱼肉煎好后，陈忠又水煮了一个空心菜，撒点油花，加上盐和酱油，今晚一家人的饭菜就做好。第99章，盼盼真神了。一个鱼头咸菜汤，一个油煎鲫鱼，一个青菜，还有一个刘月做的酸豆角，4个菜加上一部分早上煮好的番薯，这一家10口最后能吃得干干净净。一家人似乎好久没吃过这么好的饭菜了，一个个最后都忍不住感叹：这间的鱼肉真香，真好吃啊！要是天天能吃就好了。杨洋吃饱后一脸不满足地说道。听到这话，对面的妈妈一脸嫌弃地看着他：能偶尔吃就不错了，还天天吃呢，这么好的伙食呢？陈忠导师说道：还有鱼，明天还可以吃。6条鱼，现在就用了2条鲫鱼加熊鱼头，剩下的可以焖着吃，蒸着吃，还可以熬汤吃。不过这剩下的差不多4条鱼，再怎么吃也就吃个2天的样子。倒是杨洋说道：没准吃完又有呢。他朝盼盼看去，盼盼能抓。正在发呆的盼盼被哥哥提到，这才抬起头，一脸茫然的朝哥哥看过来。杨洋连忙问盼盼：盼盼，你说是吧？小家伙自己都没明白怎么回事，便毫不犹豫的点头：是的。是什么啊？刘月看盼盼显然还没回过神来，笑着问道。盼盼一脸放空的看着妈妈，有些呆萌。不过等弄清楚小哥哥说的是鱼的事情，盼盼也说道：盼盼还能抓鱼的，他觉得这鱼很好抓，他们直接就漂在水里，自己伸手就能抓了。小家伙说的轻松，倒是谁也没有放在心上，毕竟这种运气总不能天天都有的吧。当天晚上，孩子们吃饱喝足，早早就睡去了。在老人和孩子都睡着后，陈忠和刘月还在忙活，两人准备把建房子的事情商量商量。如今他们家里就夫妻俩当家了。陈忠这人老实忠厚，思维倒没刘月活跃，不过他读书的时候学习就不错，倒是也聪明，夫妻俩这算是一直在互补，所以一般事情都是有商有量。至于2个老人，基本都把家里的决策权交给他们。不过像他们家这种情况还是少的，大部分家庭都还是老的当家，男人主外，女人管内。像陈忠家这样年轻的2夫妻管家的很少。早2年就有人笑话陈老爷子和陈奶奶，说他们太早交家里的大权什么的。不过梁老没放在心上，所以这家里建房子的事情梁老也不管。刘烨现在只想给孩子们住的好点，当然还包括2个老人。南方湿气大，特别是梅雨季节的时候，2个老人的腿脚不好，风湿严重，要是有个干爽的水泥屋子住着，身体肯定能好。陈忠问好的砖厂价格，夫妻俩就赶紧计算计算，房子要弄多大，需要多少砖，需要多少瓦片。计算好后，2人还要想要梁木从哪里弄，要怎么弄新家具。
不要梁木了吧，直接盖楼就行了。陈忠说道。现在有人家也盖了个楼房，2层这样，上面盖瓦，下面就是楼房，这样房间还能多几个。刘月也是这么想的，便点点头应道：那不要梁木，咱们也要做家具呢，孩子的床啊、柜子啊什么的。是要的，到时候我看看跟爸一起去山里砍吧，咱们这边林场进去，正好有一片杉树松树可以用得上的。村子离得远的地方是一片大山，那山里有不少木材，虽然大山里头野物多，危险重重，大家不会过去，但是要是谁家要是用上梁木，要砍些好的木头，就是到山里砍，也不用进很深的地方，就在边缘就能找到了。当然这个事情得向上面申请一下，以免多生事端。做家具这事，陈忠和老爷子都会简单的，家里也有刨木的工具，不过复杂的东西还是要让专业的人来，这事不操心。陈忠说道。他虽然不会，但是认识的兄弟也有人会这个的。房子盖房子，用料和价格的事情，夫妻俩一合计，比一动一算，倒也容易算出来。不过这房子要选在哪个地方，还得夫妻俩再商量。村子的地方现在都是各分各的，他们家人多，一家10口都分了有地方，所以地块还挺多，就是看看要前后还是左右了。要不就选左边这边吧，这边我觉得更好。刘月指的是家里左边位置的地方，这一片还是他们家的，距离老房子也不远，几步路的距离。刘月说这边正好房子也少，到时候咱们要是要扩开也有地方扩。陈忠想想觉得也有道理，夫妻俩就这房子的事情商量的挺晚。而就在陈忠说准备睡觉的时候，屋外突然噼里啪啦响起。刘月听到声音，推门朝外看去，他惊讶道：呀，下雨了。雨点大，而且下得急，声音在这个寂静的夜里显得挺大声的。陈忠走过去看了一下，没一会雨水就下大了，哗啦啦地下来，显得没有征兆。真下雨了，陈忠说道。而且这雨水下得还不小，这让他想起下午盼盼说的话，他说晚上会下雨。当时他还把孩子的话当成玩笑话，没放在眼里，没想到真下雨了。哎，还真神了。他笑道。什么神了？陈忠解释道，下午我出门去给田里的禾苗灌水，盼盼还说今晚会下雨呢，我以为他乱说的，没想到还真下了。刘月也有些意外，他真说了。我当时也没想太多，想着他随便说的。这阵子没怎么下雨了，而且太阳又猛烈得很，显得很干燥。在农村的大家平时也是看天吃饭的，这要下雨刮风什么的，也能提前看出点情况。可今天陈忠是感觉不到一点下雨的样子，所以把盼盼的话当玩笑话了。我们盼盼还会看天气呢。陈忠笑道。刘月自然不相信，只应了句小孩子胡乱说，刚好猜中了吧。陈忠看着外面的雨势失神了一下，随后才说道，可能吧，不过小孩子嘛，能看到大人看不见的东西，那也是不奇怪的。毕竟这种事情很多小孩子都遇见过，大家对这些事情也是保持着敬畏的心情，只要孩子平平安安，其他就不重要了。而第二天刘月去菜园的时候，倒是有让他意外的事情发生。第100章，两家齐齐送菜。大概是拿人手短，吃人嘴软，第二天一大早，二宝妈就把菜园里刚摘的黄瓜给另一边菜园的刘月送去。月嫂，来，这给你们家。她提着篮子，篮子里装着几条黄瓜，还有2条丝瓜。她将这一篮子的东西都给了刘月。刘月才刚到菜园呢，看着热情走来的二宝妈，有些意外，给我的。二宝妈笑着点头，对对对，给你们的。刘月打趣道，什么时候变那么好人了？二宝妈嫌弃道，我这不一直都这么好吗？刘月知道他是什么意思，毕竟同在这个村也好些年了，这村里哪个女人什么脾气他不知道。他笑着接过，行，那我就收下了。人家知道感恩，他也不可能拿瞧，本来人心对人心就是相互的，我对你好，你回馈我，这样感情才能长久。见刘月接下了，二宝妈也高兴，两人又聊了会日常的事情，最后二宝妈问到了关于建房子的事情。我听说你们家要盖房子了，这打算盖多大？预算多少啊？二宝妈也是听别人说起这个事情，并且也表示，要是不忙的时候，我家那个还能过来帮你们管饭就行。农村建房子大部分是自己村里人建的，除非特别有钱会请人之外，剩下都是村里人帮忙。这个时候主家要管饭的，除了管饭，这多少也得给点工钱，但是比外面请的划算。而二宝妈只要管饭不要钱，这证明也是实心实意想帮助他们的。两人家里其实关系不算差，就是孩子打打闹闹的，大人会互相对2句。刘月知道他这意思，笑着心领下，才说道，暂时还没定下来，不过打算一口气盖好点吧，虽然攒的不多，但是孩子这次出事，他们也补贴了点钱，加上其他杂七杂八的，
应该能先给孩子准备几个房间。他还说，等要盖的时候告诉你们，记得来帮忙。哎，行。二宝妈走了没多久，刘月把韭菜地里铺上鸡粪，好让每次下雨的时候，让鸡粪的肥料顺着雨水一点点渗透下去，滋养韭菜。弄好韭菜后，他才朝着菜地的方向走去。当穿过有芭蕉树的地方，来到玉米地里，刘月被眼下的玉米惊呆了。我的妈呀！只见刘月面前的玉米地里的玉米苗已经不知不觉地长大了，抽出的雄穗是马上就要。已经有玉米棒子挂在玉米苗上，一颗有2条，多的居然有3条。他缓缓朝着玉米的走去，嘀咕了声：怎么长这么快？之前玉米苗比别人家快那么一些，刘月虽然心中好奇，但是也觉得可能种子好，放的肥料足。到后来玉米越长越快，他都觉得这绝对和盼种的有关。可这种事情毕竟是稀罕的事情，他也不知道这个孩子经历了什么，为什么有这能耐。但是这种激动和震惊，刘月也只能放在心里，最多和自家男人说一说。可现在下雨3天没怎么来菜地里，结果这玉米居然都抽好雄穗了，看样子立马就要冒花粉授粉了。他看看今天的天不下雨了，要是太阳一出来，花粉立马可以赶上趟。为了认证自家玉米长得快，刘月还去看了不远处别人家比他们家早种的玉米，而那些玉米都还在生长叶子的阶段，还真的是长得快多了。刘月正嘀咕着，刚一抬头，大壮妈正朝着他这边笑呵呵走来。他手里抱着一把红苋菜，还有长长的绿色豆角，看见刘月后，笑吟吟说道：月嫂，这给你。给我的？刘月再次问道。对啊，对啊，家里这红苋菜种得多，这不是今天打算施肥摘多了吗？给你们送点，还有这个豆角也拿着。刘月直接被迫接了一把青菜和豆角。不过莫等他开口感谢，大壮妈急忙说道：我还有事，先回去，你先忙吧。看着大壮妈急急忙忙又走了，刘月哭笑不得。他知道这大壮妈肯定是不想被他那妯娌看见。大壮家的情况特殊，他爷爷奶奶生了2儿子1女儿，明明应该是第一个孩子更加疼爱，可老两口偏偏就疼爱2个小的。女儿嫁的条件好，小的嘴巴甜，把老人哄得一愣一愣。这不，虽然大壮爸爸兄弟结婚多年，2家虽然分家了，但是并没有真正意义分家，因为2家家里穷着，厨房还共用着一个，平时大壮妈也是受着妯娌和婆婆的欺负，家里有好的老人都要偏着他们。大壮妈种菜也是，她种菜是把好手，家里的菜地不多，说是兄弟2家轮流种的，可偏偏她那弟媳妇就不干事，公婆也偏帮着，所以这家里种菜的重任就在大壮妈手上了。年前2家闹得凶，大壮妈明确表示不给对方种，把地划拉1分为2，不给弟媳种，她要吃自己种。可即便是这样，这一家人打断骨头连着筋，大壮妈这么做还是无法杜绝妯娌来明着暗着要菜。这不，一大早大壮妈把好的菜摘了，本来往常自家留着，想着昨天刘月家给他们家2条鱼，就回馈。至于大壮妈跑得快，就是不想让他那妯娌和婆婆看见，免得叨个没停。不过大壮妈给菜这一幕，还是让他那妯娌杨春燕看到了。杨春燕远远瞥见的，毕竟她眼睛好使，加上平时眼睛就爱往大嫂家瞥。她出来就是打算来找嫂子要点青菜的，她种的那点青菜要死不活的，婆婆跟着他们家，这菜不以自家名头要，但是婆婆也需要，他们是拒绝不了的。结果还没到呢，就看大嫂把菜给了刘月。她气呼呼的上前，直接来到大壮妈跟前，质问的语气问对方：大嫂，你怎么把菜给刘月他们家了？他们家又不是没菜，你可真好心啊。质问中还带着嘲讽。大壮妈也不是吃素的那种人，回怼了句：我自家的菜爱给谁给谁，你管得着吗？杨春燕笑了笑：是，我是管不着，只是前阵子人家儿子刚打了你儿子，你就这么给人送菜，像话吗？大壮妈懒得理会他，那也是我自己的事。在妯娌俩说话上，杨春燕倒也是没有好好赢过自家嫂子，不过她也不纠结这个，说着道：那行，那是你家种的菜，的确跟我关系不大，那么大嫂，我家也没菜了，去你家摘点吧。不行！杨春燕话音刚落，就被大壮妈拒绝了。杨春燕一听，气个半死，外人你能给，我们家你就不给了？再说了，你以为就我们要吃吗？妈她也得吃，你就算不给我，今天也得给妈摘点。杨春燕一副你不给我偏要的模样，看着大壮妈。大壮妈也不客气，你要就去摘，不过我往里头淋了尿，你要就摘了呗。农村用的都是农家肥，都是自产自销，不只是人的，牲畜的粪便也是天然的好肥料。虽然城里人听起来受不了，可这就是农村更加环保加好的一种种植方式。只是一般浇了这些农家肥，是需要几天停止采摘期的，需要让肥料与植物融合消化。
他刚一摘完，就给兑水和农家肥一起泼上了，然后急忙给刘月送去。你，杨春莲气得脸都黑了，大嫂，你故意的吧？大壮妈只简单回了句，你要这么想就这么想呗，你自己家有菜园地，自己不会种啊，管我要干嘛啊？最后，杨春燕气呼呼的走了。刘月隔着一段距离就看到了这一幕，他暗道，也幸好这大壮妈不是个好欺负的，换个性子软的，还不知道怎么被杨春燕拿捏着。不过他们家现在情况也麻烦，家里的炉灶都没分开，要是这炉灶能分开，事情就少很多了。第101章，爸爸，我也想去。刘月到家的时候，陈忠就看到他抱着丝瓜、黄瓜还有青菜、豆角回来。谁给的？陈忠问道。他知道家里的丝瓜、黄瓜都才开花呢，豆角倒也有，不过这红苋菜自家已经吃了一茬了，剩下的还是小苗苗。二宝妈和大壮妈给的。刘月解释道。陈忠一听就明白了，说道，是因为咱们昨天给他们鱼了吧？刘月点点头，是这么回事。见陈忠在家，刘月问道，田里不忙吗？不忙了，这刚下了一场大雨呢，没什么好忙的。陈忠也就是早上去把田沟里的泥土掰开了，将水放掉一些。他憨憨笑道，早知道昨天就不去囤水了，今天还跑去放了水。昨晚雨下的大，估计下了一晚上了，河里的水都涨了不少，所以水田里都不用那么多的水了。刘烨笑道，那你下次要去囤水的时候，问咱们盼盼一声，看会不会下雨。知道媳妇这是开玩笑的意思，陈忠也应道，行，下次肯定问，不白做这些功夫。行了，先拿个篮子给我，我把这些菜洗洗。刘烨说着，朝着四周张望，又问丈夫，盼盼、杨洋两个呢？出去玩去了，杨洋那腿脚也，吃饱就带，不知道去哪里玩了。正说着呢，外头突然传来声音，爸爸妈妈，我回来了。盼盼还没进来，朝着院内的夫妻俩大喊。他听到爸妈的声音了，小家伙第一个跑进来，身后是跟着小哥哥杨洋。两人大概玩得有点疯，加上下过雨，这路泥泞着呢，这不，一身好衣服都是泥巴粘着。哎呦，个小泥人！刘烨惊呼道，随后朝盼盼身后紧随着进院子的杨洋喊道，杨洋，你带妹妹去哪里了？怎么弄得一身泥啊？杨洋连忙停下脚步，连忙认错，妈，我下次不会了。兄妹俩跑去玩，到处是水坑泥坑，这转转那转转的，就变成现在这样了。见小哥哥认错，盼盼连忙给妈妈说道，妈妈，不是哥哥，是盼盼要出去玩的，也是盼盼弄脏衣服的，不是哥哥，你不要说哥哥。见盼盼维护着哥哥，刘月本就没打算责怪孩子的心，这回倒是乐道，妈妈没怪哥哥，只是让他保护好你。刘烨倒没想到盼盼这么护着自家哥哥，她把这事情当笑话讲给了丈夫听。陈忠说道，盼盼这样也好，知道爱护哥哥，哥哥需要疼她，她也要懂得心疼爱护哥哥，兄妹互帮互照，这样才好。刘烨点点头，所以这也是刘烨开心的地方。孩子们能相亲相爱，是父母长辈最想看到的事情了。说到这里，让陈忠想到了之前的乐乐，他朝妻子看去，说道，之前的乐乐咱们也是这么教他的，但是他却怎么也没像盼盼这样。乐乐对分享这种事情向来不大乐意，只有大人不停的劝。虽然陈家一直说宠着乐乐，可其实教育乐乐方法都是跟现在教育盼盼是差不多的，包括几个小子也是这样。虽然让他们要多让着点妹妹，多疼爱点小的妹妹，但是错就是错，对就是对，家里人也不会因为乐乐是女孩子而偏袒。可现在看乐乐再看盼盼却是不一样的，盼盼更会为别人着想，夫妻俩也觉得奇怪。不过陈忠也说了，这孩子吧，虽然一样养，但是性格到底是不一样的，你看老大和老五他们几个性格就不一样，都有点不一样。刘烨点点头，给孩子换下脏兮兮满是泥土衣服洗了洗，没多久天又下起了雨。这场雨一下，下了2天，盼盼这2天都在家里，家里这2天也把腌的那些鱼吃完了。过了2天，天终于晴了，这会已经早上9点多了。因为下雨，家里都不用去田里干活，能休息2天，所以家里人也只在家里干活。而这2天，盼盼都在屋子里看妈妈做衣服。刘烨买的布不少，都是打算给盼盼做的。虽然乐乐之前留的衣服很多，但是刘烨经过这些天从盼盼那里了解的情况，心里是替这孩子10000个的生气。他想着自己养的孩子在别人家受罪，而别人家的孩子在家里养的那么好，想想就难受。家里以前虽然穷，但是乐乐也算是吃得好喝得好，养得白白胖胖的。可盼盼呢，什么都没有，连来的时候穿的衣服都是那么的破烂。所以乐乐那些衣服刘烨都不要了，全部拆开，以后给家里的衣服打补丁之类的再用上。而盼盼的衣服他都用不了做上新的。往年孩子的新衣服少，所以布票还是挺多的，这给盼盼做夏天的衣服那是绰绰有余。下雨2天，虽然天昏昏沉沉的，但是刘烨
却还是做了2天的衣服。他做衣服不算很厉害，但是小孩子的身量小，夏天衣服也好做。而刘月做了2天衣服，盼盼也就在边上安静的看妈妈做了2天。有好几次，刘月都问盼盼：“你不无聊啊？一直看妈妈做衣服？”盼盼却摇摇头：“不会，妈妈做衣服好厉害。毕竟只是个几岁的孩子，对大人的一切事物都好奇的紧，不管什么，到盼盼眼里都成了一种十分有趣的事情。”不过刘月做了2天之后，雨停了，他也没打算继续做了。下雨天没事干，他也是到了8、9点才起来出去干活。下过大雨的田里其实也没什么好看的，不过刘月还是要去菜园摘摘菜。陈忠则是去田里看了禾苗的生长情况。农村人就靠着这1年2季的粮食，特别是现在改了土地的制度，每家每户自己种自己的，陈家人更注意这粮食的收成。爸爸，我也想去。看着爸爸穿着水鞋出门，盼盼跟着上前。你也要去？陈忠笑道，田里可没什么好玩的。盼盼却还是应着，盼盼想去。行，想去爸爸就带你去。陈忠给孩子戴上一顶笠帽，告诉他这个是可以躲雨的，要是下雨了，这脑袋就不会被淋湿了，连身上也不会那么湿的。盼盼点点头。而屋子里头，听说爸爸要带盼盼去田里的4哥哥陈章也突然上前，爸，我也去。今天是周末，加上这2天下雨和水涨起来了，所以学校给学生们都放了假，说明天才上学。你也去？陈忠意外道。陈章点点头，目光又看向盼盼的方向。陈忠应道，行，你也去。而看4哥和妹妹都跟着爸爸去的杨洋自然也跟上。于是本来陈忠一个人去田里的，最后尾巴后面跟了3个小不点。第102章，说4哥哥真好就行了。盼盼不习惯走农村的路，毕竟弯弯绕绕，加上下过雨又长了草，气气滑滑的，容易摔倒。陈忠怕他摔了，直接抱在怀里。不过等他到了田里要忙活的时候，也只能把盼盼放下来。他把盼盼放在一片草地处，告诉他，盼盼你就在这里等着爸爸吧。孩子乖巧的应着。爸爸离开，盼盼则安静的站在草坪上，2个哥哥跟在后头，这回也到跟前了。下过雨的四周到处都是湿淋淋的感觉，但是同时四周也像焕然一新的样子。这初夏，田间里头只要有水沟的地方，到处都能听到咕咕哇哇的声音。哥哥蛙在叫，盼盼一脸的激动表情看着2个哥哥。这2天下过雨后，有很多奇怪的声音响起，有哇哇也有咕咕，甚至还有其他声音。盼盼晚上刚听见的时候可吓得不轻，不过妈妈告诉盼盼，这些都是田里的青蛙和一些蛤蟆，让盼盼不要害怕。虽然妈妈这么说了，盼盼没那么害怕，不过对这个声音的动物还是十分好奇的。只是这2天一直在家里，盼盼也只能听到这种声音，见不到这种东西。现在出来之后，那些声音就更大了，小家伙的眼睛也充满了好奇。4哥点头应道，水沟里头很多这些。盼盼听完，指着面前的位置，这里吗？4哥点点头，里头就有。听4哥这么一说，盼盼就对这种蛙更好奇了。他看看4哥哥，又看看5哥哥，2条腿忍不住的往下挪了挪。老4的心思放在盼盼这里，一看盼盼挪动脚步，就猜到他想干什么。你想去看看？4哥哥问盼盼。小家伙藏不住事，抬头看着4哥哥，眼神都写着想去。他是想去看看这些蛙长什么样。那我带你去看。4哥哥给盼盼说道。小家伙一听，顿时高兴笑道，好，谢谢哥哥。陈章还不习惯盼盼这么对自己笑得那么甜，别扭的说道，不用谢。他示意盼盼跟上，指着前面的水沟方向，那走吧。好。杨洋见状也笑着说道，4哥我也去。陈章点点头，示意弟弟也跟上。现在雨水下过，到处都是咕呱咕呱叫的青蛙蛤蟆，各种品种的蛙在叫。陈章把妹妹和弟弟带到一处水坑，水坑不深，是村民通过水流方向而挖的坑，专门用来浇水、洗脚、洗菜等用的。水坑上方是缓缓流淌着溪水的小沟，夏天水位比较满，特别这样平时水流到这里。水坑因为是下雨才水位上涨，加上冬天水少，四周围长满了杂草。盼盼面前的4哥哥指着水坑位置给他们说道，这里就有了，盼盼你要看是吗？盼盼连忙点头，他对这些发出声音的动物好奇得很，不过他也紧张地问哥哥，哥哥他们会咬人吗？陈章摇头，不会，就是长得丑。对陈章来说，那些不管是能吃的青蛙还是蛤蟆都长得好丑，眼睛凸起来的，皮皱巴巴的。倒是有一种皮肤滑溜溜的青蛙，那种更可怕，身子瘦长，跳跃还特别高，皮肤颜色也偏向青色黄色，让人害怕恐惧。而且如果碰到它的时候，它还会向你滋水。他把不同的蛙告诉盼盼，让他好判断。盼盼听得特别认真，还告诉哥哥，
我懂了，谢谢哥哥。陈章别扭盼盼一直说谢谢，他告诉盼盼以后不用说谢谢。为什么啊？盼盼不解，他觉得礼貌的小孩子应该是要说谢谢的，不说谢谢就是没礼貌了。而四哥只是跟他说了一句，我不喜欢你说谢谢。那我说什么？盼盼一脸无辜的看着四哥哥，似乎不明白他这话的意思。说四哥哥真好就行了。陈章说完，别扭的往水坑处走去，然后开始寻找水坑里头在叫唤的蛙。盼盼看着着急离开的四哥哥，脸上从一开始的迷茫到最后的幡然醒悟。陈章只听身后的盼盼突然大声喊了一声，好，四哥哥真好。一声四哥哥真好，直接让陈章那张平时不怎么笑的脸露出笑容，嘴角咧开，笑得有点憨傻。四哥，你在笑吗？看见他这副样子的杨洋好奇问道。陈章连忙敛了脸上的表情，回了句，我没有。谁笑了？我才没有。哦，那可能是我看错了。杨洋没多想，陈章也只看了弟弟一眼，赶紧往水草里头抓青蛙给妹妹看。盼盼不是好奇他们长什么样吗？他正好抓给他看。而在草丛里挖了半天，陈章总算是扒拉出一只半大的小青蛙。盼盼，看，快看！陈章抓着小青蛙，激动的连忙朝妹妹方向递去。盼盼正准备像哥哥那样下去抓抓看，四哥哥手里就拿着一只青蛙朝他走来。盼盼一下子没反应过来，看看哥哥手里青蛙的眼睛，吓得连忙往后退去，然后一屁股坐在了草里。啊！陈章本想伸手去拉妹妹，结果速度不够快，只能眼睁睁看着盼盼坐地上去。对不起，我没拉住你。陈章连忙给妹妹道歉。倒是盼盼笑呵呵说道，四哥哥，没关系的，我没事。即便这样，陈章也是赶紧把妹妹拉起来。看她裤子屁股上的位置已经湿了一块，他只能说道，要回去换衣服了，不然湿哒哒腿会疼的。等一下再回去好吗？盼盼恳求着四哥哥，他还想看青蛙，他还想抓青蛙呢。看着盼盼眼底里的渴望，陈章没办法，只能点头答应，好吧。而盼盼看完这青蛙后，只觉得稀奇得很。最后他表示，我也想抓一只，哥哥好不好？盼盼的语气带着期待，陈章只能继续点头，那好吧。可陈章没想到，盼盼所谓的抓一只，结果却抓了一大堆，还是能吃的那种。第103章，四哥，这是田鸡。当盼盼一只手从草丛的一个洞洞将一只只被大家叫田鸡的一种蛙抓出来的时候，陈章和一旁的弟弟都懵了。盼盼一边抓还一边激动地笑着说道，哥哥，你们看，好多蛙，好多蛙。他是之前抓过了，发现不害怕，于是发现这个草丛里头的大蛙蛙跟不要钱一样，连忙往外掏。四哥，这是田鸡。杨洋朝一旁的四哥说道。陈章也是点点头。盼盼把他们抓出来后就放在草丛上面，见这田鸡要跑，陈章毫不犹豫地扑上去把田鸡给抓住。他抓上后也赶紧提醒着弟弟，杨洋，那个快跑了，赶紧抓了。随后他又提醒盼盼别丢了，直接都用手抓着。盼盼正抓得过瘾呢，抬头朝四哥哥一脸不解地看着，他双手还抓着两只，一下子愣在那，问道，四哥哥，为什么呀？这个能吃，别放跑了，跑了就不好抓了。听到这话，盼盼有那么一瞬间的怔愣，不过他很快反应过来，把要跑的田鸡抓得死死的，并且问哥哥，这个能吃吗？他觉得这些蛙好丑呢，就是会咕咕的乱叫而已，觉得好玩。能吃，很好吃的。杨洋连忙补充道，最好放黄豆去焖，可香了。盼盼赶紧抓着。听哥哥这么一说，盼盼更不敢放手了，他紧紧地抓着，然后问道，哥哥，里面还有，我的手抓不到了。他两只手都抓着青蛙，实在空不出其他手了。陈章见状朝盼盼说道，你等一下。随后陈章从旁边扯了根鸡屎藤，直接将田鸡的腿绑在鸡屎藤上。他绑掉一个，就让杨洋和盼盼把田鸡给他递上，这样一来，盼盼也可以空出两只手继续抓田鸡。等陈爸爸寻找三小只的时候，三人正提着绑好腿的田鸡朝着他快步走来，确切的说是跑来。爸爸，爸爸！杨洋跑在最前面，赶紧把他们抓了田鸡的事情告诉爸爸，我们抓了田鸡。哦，是吗？陈中岛是不意外孩子能在田野里抓到田鸡。这个时节各种蛙类很多，偶尔也能看到那种能吃的田鸡的，也是大家口中的青蛙。这种田鸡味道鲜美，不过并不好抓，平时白天是不出来的，藏在不知道的哪个暗角落里。等到了晚上的时候，这些蛙就会出来觅食，它们的主要食物是各种昆虫。村子也有人晚上的时候带着手电筒去田里头寻找，运气好的话能找上3、5只的。可当陈忠看着老四的手上的藤条上挂着10几20只田鸡的时候，眼睛都看直了。他脚步连忙上前，还以为自己看错了。当上前看清楚还真的是田鸡的时候，
陈忠更震惊了，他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这都是你们抓的？老四点了点头，又看向盼盼，是盼盼发现的。此刻盼盼手里也提着几只用藤蔓捆绑着的田鸡，见爸爸看过来，盼盼笑呵呵地提着他手上的田鸡示意给爸爸看，爸爸，你看。怎么发现的？哪里发现的？陈忠一边开心一边意外。陈章告诉爸爸，他们是在水坑发现的，是盼盼发现的，我们跟着抓了不少。一开始是盼盼一个人在抓，陈章负责捆绑田鸡，而杨洋帮忙传递。到后面盼盼一个洞掏完了，又换了一个地方，陈章也去帮忙，抓出了不少。这一捆一绑的，三人发现居然抓了很多，而周围在想找的时候，就剩下那些赖皮蛤蟆了。爸，我们赶紧回家吃田鸡去。杨洋开心说道。陈忠笑他一天天就知道吃，不过却也提过老四手上的田鸡，说道：行，那咱们赶紧回去吧。看三人衣服又都湿了，陈忠笑他们，看你们妈妈发现怎么收拾你们，一天天湿了衣服。不过父女四人回到家的时候，妈妈并不在家。陈忠赶紧让两个大的去把衣服换上，然后他赶紧把田鸡放水桶里，不让他们跑出来，随后进屋给盼盼找衣服。比起两个哥哥自己找衣服自己穿，盼盼是有爸爸帮忙的。陈忠给他把衣服找到，然后又一一给他穿上。盼盼其实会穿衣服，在何家的时候，他基本都是自己穿衣服，爸爸妈妈一般除非很闲，他去找他们的时候，他们才会帮忙，大多数时候让他自己搞定。所以像夏天衣服，盼盼很容易就穿上。不过此刻他却很享受爸爸妈妈给自己穿衣服的感觉，他们会很尽心小心的给他穿衣服，会关心他的冷暖，问他穿衣服后舒不舒服，那种感觉是盼盼以前从来没有享受过的。好了，好一会，陈忠终于给孩子穿好衣服，然后提着湿淋淋的衣服出去先洗干净。今天出太阳了，陈忠随便把孩子的衣服洗洗就能晾晒，不用中午就能干了。做完这些，他就开始处理田鸡了。杨洋第一个跑过来看，连忙又喊了盼盼。于是三个孩子一脸期待的眼神看着爸爸处理这些带回来的田鸡。等妈妈回来的时候，爸爸这边已经把田鸡都处理好了。听说几个孩子抓的，刘月满脸不自信，你们怎么那么厉害呢？这时候杨洋自然又把自家妹妹拿出来夸了，是盼盼厉害。刘月听了过程后，朝盼盼也夸了一遍，我们盼盼最厉害了。不过越来越多事情通过盼盼而发生，刘月也开始对盼盼的事开始产生了疑虑，而她也在丈夫做饭的时候，把自己心中的疑虑跟正在黄焖田鸡的丈夫说了。你有没有发现，盼盼自从来咱们家后，咱们家好像通过她遇到了好多次好事。刘月话说完，正在盖锅盖的陈忠显然一愣，不过他很快又干笑道，是吗？他回应里的迟疑出卖了他的情绪。刘月看着自己的丈夫，撇了撇嘴，说道：你也发现了吧？陈忠没说话，可夫妻俩心照不宣的都知道，两人都把这事情想到一块去了，甚至他们很早就开始发现这样的问题，只是一直不敢相信，不愿意相信。不过夫妻俩没说话，双方对视了一眼，就知道对方心里大致想了什么。最后是陈忠先开口说道，孩子运气好是好事，也没什么稀奇的，都是咱们的孩子，你说是吧？刘烨点点头，你说的对，他有这样的运气也是他的福气。至于具体详细的事情，夫妻俩还是会等晚上关起门来才会详细讨论。第104章，爷爷，我给你捏捏好不好？中午一家人吃的是爸爸给做的黄焖田鸡，田鸡里头还加了黄豆熬煮，喷香的味道直接蔓延出屋子。有人经过好奇问他们家吃什么好吃的了，陈忠笑呵呵说道，几个孩子田里抓了2只田鸡，给他们焖了解馋。听说是田鸡，对方倒也不意外，毕竟这时候田里的确有这玩意，运气好还是能抓几只的。那人唠嗑2句就走了。盼盼在爸爸在外面唠嗑的时候，正一颗颗的用牙齿咬着黄豆，他把黄豆当好玩的玩具，先在嘴里塞着玩，还包进牙齿跟嘴唇皮相间的位置，鼓起来，惹得面前几个哥哥哈哈大笑。他们一笑，盼盼更觉得好玩，时不时的逗着哥哥。刘烨见孩子玩得开心，也还是忍不住提醒了一句，盼盼快点吃了呀，等会碗筷要洗呢，别玩了呀。好，妈妈。盼盼虽然没有继续逗哥哥开心，不过他吃黄豆还是吃得很慢。他喜欢吃黄豆，圆咕噜的在嘴里的感觉很好玩，而且黄豆煮得很软，一咬就能吃肚子去了。等到吃饱喝足了，陈忠看天气好了，朝媳妇说道，等会我就去乡里吧。刘烨点点头，行。夫妻俩已经商量好了，想把盖房子的大事提上日程，毕竟从选地、选吉日再到正式开工，还要耽搁好些时间。现在先把琐事弄好，等夏季雨水台风天多的时候，把粮食收拾收拾，忙完了农忙，就可以正式盖了。
到时候他们有很长的时间可以盖房子，雨水也会慢慢减少。要是运气好的话，没准年底前能搬到新房子去，到时候一家人也能在新房过年了。这也是夫妻俩理想状态下的想法。陈忠也把这事给两个老人说了。陈老爷子就一句话：这事你们决定就好，我和你妈不参与。年轻人有年轻人的想法，看得长远，他一个老头子给年轻最大的支持就足够了，剩下他们自己操心。行。等刘月收拾碗筷去洗碗，陈忠已经骑着自行车往村外去。看着爸爸离开的方向，盼盼又走到屋檐下，看正在编织风笼的爷爷。爷爷看盼盼走过来，老爷子将身旁的小凳子挪了出来，朝盼盼笑道：哎，坐爷爷这边看吧。这几天下雨不能出去玩，盼盼除了看妈妈做衣服之外，就是看爷爷编织笼子。陈老爷子本来趁着时间编好的，但是一下雨，他那两条腿就不大舒服，眼睛也不好使，所以也就只编了一个风笼。爷爷，你的腿还疼吗？刚一坐下，孩子关心的话语问道。老爷子只感觉心里顿时一暖，他笑呵呵道：没事了，没事了。真的吗？显然盼盼不大相信爷爷说的话。真好了，你看。老爷子说着，还用手敲了敲他那条左腿，而右腿正踩着竹篾在忙活着。可其实老爷子的腿脚哪能那么容易好？风湿的疼痛，没经历过的人又怎么能懂？盼盼也不懂，只是这两天看爷爷走路不舒服，后来问了妈妈才知道，爷爷的双腿得了风湿病，遇上这种雨水天气就会疼痛难耐。盼盼不知道这种疼痛，但是他知道饿肚子的疼，摔伤的疼，被棍子抽的疼。他想爷爷肯定也是好疼好疼的，所以虽然爷爷说了不疼了，盼盼还是挪着凳子朝爷爷的左腿靠近，他的双手放在爷爷的膝盖处，然后问爷爷：爷爷，我给你捏捏好不好？你就不会那么痛了。陈老爷子听了连忙笑着说道：没事，不用不用。盼盼却不愿意放弃，认真的说道：爷爷，盼盼可以的，盼盼会捏的。他知道用双手给人捏捏肩膀，捏捏手都是可以缓解疼痛的。他看爷爷的这条腿没事干，所以想给他捏捏。面对孩子的满脸真诚，陈老爷子不忍心，只能笑着点头：好吧好吧，那我们盼盼捏一捏。好。盼盼仿佛得到了重要的使命，立马认真道：爷爷，我会好好给你捏捏的。老爷子哭笑不得，只忙不迭地应着：好好。虽然盼盼4岁不到，但是孩子的力道还是不小的，捏起来还是有一定力道。也不知道是盼盼真用了力在按摩，还是老爷子心理作用，过了一会，他感觉那条腿都没有那么疼，那么麻痹。老人嘛，年纪大了，除了风湿骨头之外，其实腰椎也不大好了，压迫了神经，这腿脚也难受得很。毕竟是自家孙女的孝顺举动，所以老爷子感觉心暖暖的，整个人都舒服多了。不过看孩子捏了有一会了，陈老爷子也连忙出声让盼盼休息。盼盼，别捏了，休息休息去吧。盼盼连忙摇头，却捏得更加起劲。爷爷，我不累，我还想帮你捏捏。老爷子既无奈又心暖：好好，你捏吧你捏吧，你累了告诉爷爷。好。毕竟是小孩子，虽然耐心有了点，但也是会累的。盼盼累了后，就坐在爷爷旁边的小凳子上，看爷爷用脚踩着竹篾，手脚并用，一下一下，不一会这风笼就已经织了不少。于是盼盼当起了气氛组，给爷爷夸道：爷爷可真厉害，要是加上爷爷现在在织的风笼，家里已经有3个风笼了。虽然陈老爷子并不在意夸赞的话，但是从盼盼嘴里说出来的，老爷子心里不由得开心。他说道：爷爷的快些把这2个风笼织好，那窝蜜蜂马上出蜂后了，留2只就要分2窝了。虽然这群蜜蜂的未来蜂后有好几只，不过老爷子不想把蜂群变得太小，这样不利于蜜蜂采食花粉花蜜，只打算分2窝。盼盼听了连连点头。而就在陈老爷子织好蜂笼，刚把那2只蜂后放2个蜂笼里去的时候，盼盼和小哥哥又再次在山里发现了一窝蜜蜂。第105章，老爷子看着他们有些期待。陈老爷子把蜂笼织好后就去捣弄蜜蜂了，准备先把蜂后分出来，到时候把这一大蜂群里头的工蜂等赶一部分过去，手动替他们分家。他跟村里不少人取了经验，所以在给蜂后分家的时候还是很轻松的。有一只已经出来了，一群蜜蜂在蜂笼里，老爷子看着他们有些期待。盼盼看完爷爷捣鼓好蜜蜂后，就和哥哥出门玩去了。而正当陈老爷子准备休息休息的时候，2个孩子又奔跑着回来。爷爷爷爷，2孩子跑得着急，杨洋一边跑一边回头看盼盼，见他跟上后才继续往家里跑。陈老爷子还以为出什么大事了，连忙跑出去，只听2孩子叽里呱啦说了一大堆，然后才明白，孩子说的是又发现了一窝蜜蜂。又有。老爷子瞪大双眼，还不忘问多一句：你们没看错？
没有，没有，是真的。杨洋急忙说道。盼盼给爷爷描述了蜜蜂的情况。陈老爷子听完，想着这蜜蜂也不怕多，得去带回来才行，以后没准还能多弄弄蜂蜜，自家吃也好，卖了也行。走，去看看。老爷子来到两人说的地方，只见一棵无止境的树杈子底下的位置，正密密麻麻的挤着一堆蜜蜂。蜜蜂正蠕动着自己的身躯，试图挤得更密实。不过也有些飞出去采食花蜜花粉，但是大部分还是留在树杈上。爷爷，那里还有一个。盼盼朝着另一个位置指着去。老爷子抬头一看，乖乖，2窝呢。就这么最高处也不到3米的无止境树上，居然2窝蜜蜂挂着。这树杈子带什么香味了，让这些蜜蜂一个个往这扎？爷爷，为什么它们不钻在洞里？杨洋好奇问道。因为他之前就听说蜜蜂都是在什么坑洞里头，比较干燥的洞里头筑巢的，这树干上要是这么挂着，这风一吹，雨一淋，不是都得报废了吗？陈老爷子抬着头看上面的蜂群，笑着道，因为他们要搬家呀。虽然他也不知道为什么蜜蜂要搬家，但是每年大概是这个开花多的季节，蜜蜂就会到处搬家，离开原来的地方，去一个新地方。他想，可能是原来的地方不适合居住，要去找更适合居住的地方吧。这棵树本就不高，是一棵无止茎，平时也没啥用处，倒是直一些的树干会被人做成撑衣棍，而大部分时候也没啥用的。无止茎开花的时候有浓郁的味道，说香也不是很香，说臭也不臭，独有的味道，包括它的叶子也一样。不过这些蜜蜂都挂在这棵无止茎上，倒也不算难弄。他催促杨洋去把家里的草帽拿过来，他打算把蜜蜂赶到草帽里。快去拿草帽！杨洋应了声，快步跑回去。不一会他就回来了，带了2顶草帽。陈老爷子接过草帽，随后在一旁拔了摊在地上的野草，这种野草比较软，好拨弄着蜜蜂慢慢挪位。陈老爷子有之前的经验，这次赶着蜜蜂进帽子很快，不一会一窝蜜蜂就进帽子里去了。他小心地放好，生怕蜜蜂被吓走了。随后他又去弄另一窝，也幸好这2窝蜜蜂都离地面近，老爷子费了点功夫站高点，就能轻松把蜜蜂赶进帽子里去。他想着，要是这蜜蜂在高高的龙眼荔枝树上，甚至是其他野树上，那他就算有心也无力。还没收拾好，就有人经过。郑叔，这是在弄蜜蜂啊？见老爷子在弄蜜蜂，对方有些惊讶。陈老爷子点点头，是啊，是啊，小孩子发现，得赶紧把它们弄回去，好采蜜啊。那人笑道，厉害啊，这不是刚听说你们家弄了1窝，还弄好几斤蜜糖吗？来人正是赖子，就住在二宝家旁边，听说二宝也分了好些蜂蜜，羡慕得很。可惜二宝妈可不给他尝尝，他也馋着蜂蜜的味道呢。见老爷子把另一窝蜜蜂也收到帽子里，对方妈撒了手，脚步舍不得离开。好一会他忍不住说道，郑叔，你这是不是弄2窝了？陈老爷子点点头，是啊，怎么了？赖子干笑道，郑叔，我也想学着养蜂，你看你家都有了，这边又有2窝，给我1窝呗，我也想养养。陈老爷子听完一愣，他说道，你一年轻小伙子可不会养这些啊，这要养了不得跑了吗？赖子却继续说道，没事，我学学嘛，试一试，万一好了呢，我养好了这蜜蜂，到时候产了糖给你们送点。陈老爷子听着他的画饼，是一个字也不相信。赖子是什么样的人，村里谁不知道？所以即便赖子一副讨好人的模样，陈老爷子也没松口。你要不再看看山里有没有，这季节山里多的是到处飞的蜜蜂，这2窝孩子找到的不是我找的，他们好不容易找到，可要好好养。赖子却听不懂对方拒绝的意思，连忙无所谓的摆手，没事没事的，他们小孩子懂什么呀？你给我养，我肯定养得他们白白胖胖的，你就给我1窝吧。那可不行。哎，郑叔，你别这么小气嘛。陈老爷子可不听他的好言相劝，应道，这不是小不小气的问题，要是我弄回来的指定给你了，孩子弄的他们也想要啊。他连忙摆手，行了行了，你走吧，我们也要回家了。不等赖子继续说，陈老爷子小心翼翼地带着2窝蜜蜂，叫上2个孩子，走回家去。盼盼临走的时候还回头朝赖子看了眼。从第一眼看到赖子的时候，盼盼就不喜欢这个人，贼眉鼠眼的，看似在笑，但是眼底里透着让盼盼害怕的感觉。看着祖孙3人离开，赖子呸了一口，什么东西，死破玩意也一口一个孩子弄的，咋不说你爹弄的？赖子的话祖孙3人自然听不见。不过陈老爷子也提醒盼盼，以后遇到这个人尽量离远点。赖子不是个好脾气的人，平时打架斗殴是常有的事，跟谁都不好，舌头还长，看着一副笑盈盈的模样，是个笑面虎，惹不得。特别是像盼盼他们这些小孩子，
更是不要和这种人接触。盼盼听得连忙点头：“爷爷，我知道了。”盼盼也知道这个人不好惹，不过盼盼总感觉这人有哪里不对劲的地方，但是一时半会也说不上来。第106章，房屋划线，村长来找。夜幕降临了许久，陈忠才骑着自行车回来了，而他也终于把申请弄好了。刚到家，他赶紧把这好消息告诉家里人。刘月给他倒水：“先喝口水吧，别着急说。”陈忠按捺不住自己的激动，说着去找领导批示建房的事情，说到激动的时候还笑出来。这附近多个村子这2年不少人家都有盖新房，有些可能在旁边补上2间，有些可能是直接重新盖一座。每当看到别人这样，陈忠不知道多羡慕他们。如今轮到自己家了，陈忠怎么不兴奋？好了好了，赶紧吃饭吧。刘月劝着丈夫，他们都吃饱了，就剩下陈忠没有吃。而有了上面的批准，陈家要想建房子也变得容易了。第二天，曾经的大队长，也就是现在的村长陈远明，朝着正准备划线的陈忠走来。开始划线了？陈远明上前问道。陈忠连忙点头：“对，上面领导批示了，现在可以弄了。”陈忠家建房子的事情，陈远明自然是知道，因为还要通过他这一层。他今天也是过来转转，正好遇到陈忠划线。不错呀，阿忠，这是发财了。陈远明带着开玩笑的意思说道。陈忠笑道：“发什么财啊？我们一没知识，二没见识的，能发哪门子的财？不过是孩子大了，没办法。”陈远明看向一旁玩耍看爸爸划线的2个小不点，打趣道：“建好房子，你家老大过2年都该娶媳妇了吧？农村孩子结婚早，一般17、18岁就定下来了，等过个1年半载的，就差不多可以娶媳妇了。农村人嘛，读书也读不好，自然就是靠早点娶媳妇生孩子养家。”陈忠听了也只是笑笑，老大还小呢，自己都是个孩子，又怎么娶媳妇啊？陈远明笑道：“小什么啊？我16岁就当家了，我爸就把钥匙交给我，现在不也把一家老小照顾得好好的？”陈忠在笑说道：“那是你能耐，我家老大就是个木头脑袋，懂啥啊？嘿，哪有老子看不起自己儿子的？”陈远明说着给陈忠递了根烟，陈忠笑着接过，也放下了手头的工作。他和村长站一起点上烟，然后问道：“今天是来找我的？”陈远明也点着烟，笑着摇头：“也不算，刚去了老明、大成他们几家做工作。”“做什么工作？”陈远明示意远处：“咱们村不是有几个鱼塘吗？上面要求这几个鱼塘可不能闲置，要承包出去。可是我问了他们那几家，都没人愿意承包，说不会。现在村子的土地改革了，政策不一样了，各家各户承包着国家的土地，自己关起门过日子，不再需要用工分算工资的日子。村子里除了田地之外，还有2个鱼塘，鱼塘以前都是村里养的，也算荒着的，毕竟谁也不大会养鱼。到了每年年底的时候，村里人就把水放干，这样就可以抓鱼了。之后再把淤泥挖掉一些，这样一来就可以来年继续囤水，然后长鱼。至于鱼苗，这些都是年底统一抓鱼的时候把小鱼丢回去重新长大的，并不会出去买点鱼苗，也不会有人像养猪养鸡鸭鹅那样伺候的精细，早晚有吃的。”陈忠听了点点头：“咱们也的确都没养过鱼，是不会，大家不乐意也是正常的。承包又不是养了不用交粮，就算不交粮，肯定也要承包的钱，这些对于普通人家来说不是小数目。总之一句话，承包这鱼塘不是无本买卖，不会养的人可能亏得血本无归。现在家家户户的日子刚好过些，有人趁着不是农忙出去干点活也能糊口1、2，要真养鱼没准就赔了。”陈远明点点头，他自然也知道这个道理，所以也说得口干舌燥。这不给承包出去，荒废在那是不可能的，上面要插手管的，到时候可不是像他现在那么好说话了。陈远明愁苦半天，突然朝陈忠看去：“要不你家试试？”陈忠顿时一愣，连嘴里的烟都忘了吸。随后他笑道：“我家？你确定？我家可没钱，也没养过鱼啊。这光承包加买鱼苗都是钱啊。水塘真承包了，那可不能让里头的鱼自生自灭，必须管理的。可是他又没养过鱼，谁知道鱼怎么样？”陈远明连忙说道：“鱼苗的事你不用担心，上面为了补助大家积极响应，会给提供鱼苗，第1年不打算收钱，而且还会有市里头派的专家过来教怎么养。至于承包土地钱的事，你家里要是没钱，可以先给队里赊着，我到时候先不给报上去，等你们家挣钱了再说。”村长开出这么多条件，陈忠听着是觉得挺诱人的。可即便这么诱人的条件，陈远明却一直没找到合适的人选。陈忠虽然是一家之主，但是也不是那种见过大世面、有很长远见的人。村里比他有远见的人多了去了，村长能愁成这样，肯定也是有原因的。他也不想失败，
毕竟这关乎钱的事，家里还有那么多人要养着呢。看他犹豫着，陈远明心里也跟蚂蚁咬似的。他看向正在玩耍的杨洋、盼盼两人，两孩子玩得不亦乐乎。陈远明指着孩子说道：“你家孩子那么多，都要赚钱吃饭，张口都是吃的。这鱼塘，要不你试试？万一成了，你家孩子也能吃好点。你要不先试1年，我给上面申请，看看能不能第1年给你免了，这样你也没那么大压力，鱼苗和养鱼的事都能解决。你家孩子多，还能帮上你的忙，你看看要不要试试？”陈远明到最后也不知道该怎么说了。陈忠沉默，他目光朝盼盼和哥哥方向看去，似乎感觉到爸爸的目光。正玩着的盼盼突然抬起头来，朝爸爸一笑。第107章，你是我男人，我不信你信谁？孩子笑容憨态，一下子仿佛就融入进了陈忠的心里，有种发甜发暖的感觉。他也朝盼盼回以一笑。孩子多，我觉得你们家还是得弄点谋生的路子，毕竟种粮食也就这么多地，跟养鱼差不多的。陈远明劝道。其实陈远明自己也不确定这鱼塘能不能养好，毕竟没人搞过。他自己家里人少，事情也多，平时整个村子上上下下事情他也要管，媳妇也忙，自然也管不了这鱼塘的事。本来找的都是村里比较有见识有钱款的人家，都不愿意，就怕他坑了，所以直接一口回绝。也刚好遇到陈忠，所以也问问试试，对方能有个来钱的路子，自己也能交差。陈远明也说了，我知道大家都没养过鱼，都是河里抓，自己长，能不能养大，会不会死，咱们都不在乎，但是现在要养起来比较难。见陈忠没说话，陈远明也担心陈忠家里的条件不好，到时候雪上加霜。他想了想，突然又转口，算了，你家的情况毕竟也难，这万一……我答应了。陈忠目光看着盼盼的方向，突然开口说道。陈远明也是一愣，他还以为自己听错了。你刚才说什么？你答应了？陈忠再次点头，目光也从孩子身上挪了回来。我答应了，那就把这2鱼塘给我承包吧。真的？见陈忠答应，陈远明自己都迷糊了。毕竟他找了几家自己觉得可以的人家，对方都拒绝了，而陈忠家这情况居然真的答应。他刚才也只是死马当活马医，再问问。当然真的。陈忠应道，既然你都说可以，那我觉得也可以的。最主要的是，这鱼塘第1年提供了不少便利，要真能挣钱，也的确是个谋钱的路子。事情解决，陈远明比谁都开心。他把鱼塘大致的情况给陈忠说完，然后拍着陈忠的肩膀说道：“那行，那我先去处理，你先忙，等我把合同弄好，你签个名，那2个鱼塘就给你承包了。”行。看村长高高兴兴离开，陈忠看着他的背影许久，目光才挪了回来，最后定在了2个孩子身上。盼盼见爸爸看过来，冲爸爸就是甜甜一边笑，大喊一声：“爸爸！”哎，陈忠大声应道。面对女儿的笑容，陈忠觉得这个承包鱼塘的办法也许真的能让家里变好。他知道自己没什么大本事，只能在这村子里。前2天他还愁着有什么办法能让家里多一份收入，这样一来，几个孩子也能过得轻松些。现在这路子就来了。之所以犹豫，也是因为自己没养过鱼，不确定能不能养好。而看到2个孩子后，陈忠突然想通了。等媳妇过来的时候，陈忠也顺便把这承包鱼塘的事情给他一说。刘月有些意外，真答应了？跟村长说好了。他说着，又示意2个孩子玩的地方，说了自己考虑的原因。咱们孩子多，上面3个也挺大的了，现在也能帮不少忙，就连几个小的都帮得上忙了。要是老大考不上大学，回来也有活干，帮帮忙。鱼塘不只是一份收入，也是家里剩余劳动力的输出。他们都是当了一辈子的泥腿子，村里的小孩也没见能考上大学的。这附近大大小小的村庄，能出一个大学生都跟登报一样隆重。陈忠知道自己的斤两，所以对自家儿子能不能考上大学的事情也不敢抱希望。能考上最好，考不上也没什么关系。刘烨听了点点头，那行，都答应好村长了，那就这么办吧。就2个鱼塘，咱们家里人多，一样管得好。刘烨表示相信自己丈夫的决定，即便这个决定在此刻对于所有人，包括他们自己，都不像是个好决定。陈忠心中也是忐忑的，所以媳妇这么信任自己，反倒有些心虚。你就这么信我？万一你是我男人，我不信你信谁？刘烨笑道。陈忠默了默，说道：“也是孩子多，咱们得给他们谋点钱。”是啊，6个呢，以后有你好受的，谁让你能耐？媳妇的吐槽最致命。陈忠干笑2声，说道：“也没办法，我是家里独苗苗，他们估计怕咱们家孤单呢，一个个都争着当咱们的孩子。”陈家2老其实算下来并不是只怀了陈忠一个的，那时候的社会比现在更艰苦，
陈奶奶也怀过几胎，但是身体不好，孩子要么出生夭折，要么没出生就没了，最后只剩下陈忠一个孩子。所以当陈忠娶媳妇连生2胎，还有双胞胎，2个老人也鼓励刘月能生就生。当然，他们也不强制，只是想孩子多点，热闹。刘月自己也喜欢孩子，所以也就生了那么多。不过，虽然孩子多被人说有福气，但是养孩子可不是件轻松的事。夫妻俩承包鱼塘的事情，中午就跟老两口说了，老人家都十分赞同，表示是个机会。下午陈远明就让陈忠到大队办公室，把承包鱼塘的合同签了。合同表示承包最低3年起，陈忠看了后直接签下了。第二天，村里人就知道陈忠承包鱼塘的事。他在给新家划线的时候，就有人跑来笑话他，说他这是病急乱投医呢。家里没钱也不至于把心思放鱼塘上，都没养过鱼，要是亏本了可怎么办？阿忠啊，平时看你挺机灵的人，怎么想不开把那2个鱼塘承包了？就是啊，养鱼怎么养咱们也不知道啊。你以为像咱们每年抓的那些鱼那样吗？外头卖的鱼都要肥大，这么小的人家都看不上的，到时候卖不出去可砸手里了。阿忠，你怎么不多考虑考虑呢？这村长也真是的，忽悠不了别人，转身来忽悠你。这一个个有好心提醒的，也有看笑话的。陈忠一一笑着应着，没事没事，万一挣钱了呢？到时候你们不得羡慕我。听他这么说，大家更笑话了。那好，那我们就等着你赚大钱吧，别亏的裤衩子都没了呀。就是啊，这么想不开呢，我和大成不答应就是知道这里的坑。面对众人的嘲笑，陈忠只笑笑，不再解释。既然他答应签了合同，也是有他深思熟虑的地方。盼盼站在边上，听到众人嘲讽着爸爸，他有些不好受。第108章，我相信爸爸。等那些人都走了后，盼盼这才上前朝爸爸走去。爸爸，陈忠看着他，笑着道：“怎么了？爸爸，他们都不相信你。”盼盼语气略显委屈地说道：“家里要承包鱼塘的事情，盼盼也知道了，还听说是因为他们兄妹太多，爸爸想挣钱给家里过好日子呢。”盼盼虽然不知道大人的很多事情，但是这个却明白的，爸爸想让大家过好日子。陈忠失笑：“没事，他们不相信爸爸就算了，因为爸爸自己也担心呢。”我相信爸爸。盼盼连忙应道。怕爸爸不相信，他还重复了2遍：盼盼相信爸爸，盼盼相信爸爸，爸爸是最厉害的，爷爷很厉害，奶奶很厉害，爸爸和妈妈也很厉害。小孩子虽然只是一句鼓励的话，但是对陈忠这个老父亲来说，也是一种不一样的鼓励。特别是现在那么多人都看笑话的看着他的时候，一个孩子的鼓励可比什么都来的还要温暖且强大。这个季节正是养鱼的时候，加上又开始下雨，于是陈忠这房子刚画上线，却无法动工。陈老爷子也给算了个动工吉时，在3天后。于是第2天，陈忠就跟着村长去登记养鱼的事情，顺便去县里学习一下养鱼的知识。刘月也打算跟着去给孩子挑选衣服，家里之前布票没了，跟人换或者借了些。我打算再给盼盼做2身。刘月是这么跟自家男人商量的。陈忠连连点头，好，都做，做多点，别亏了孩子。这孩子受那么多苦，他们只想多弥补回来。于是第2天，村长陈远明和陈忠夫妻俩带着2个孩子，一共3辆自行车从村里出发。夫妻俩自行车上各坐了一个。听说是去县城，杨洋比谁都高兴。倒是早上的时候，3哥和4哥听说他们2个可以去县城，一个叮嘱杨洋照顾妹妹，一个说有好吃别忘了哥哥。叮嘱照顾妹妹的是4哥哥，让好吃别忘了带回来给哥哥的是3哥。一行人到了县城后，陈忠就把后座上的杨洋放下来交给妈妈，而陈忠和村长则去了县里学习养殖鱼的地方。刘月捏着钱推着自行车，身旁跟着2个孩子。杨洋那一双眼睛这看看那看看，对县城满是好奇心。虽然杨洋也去过镇上赶集，但是镇上的热闹和县城的热闹是比不了的。跟紧点，刘月在前面提醒着杨洋，今天是赶集日，所以县城4周都很热闹。刘月也害怕孩子跟丢了，连忙让他们都跟紧点。杨洋连忙应了声好的妈妈。他一只手牵着盼盼，一只手抓着自行车后座的铁杆。刘月最后选了个可以放自行车的树荫下。虽然自家自行车有牌子，偷到手，不过刘月还是用锁头锁了起来，毕竟自行车可不便宜，真丢了可就惨了。随后刘月带着孩子去绸布店买布，挑选布料的时候，刘月还让盼盼自己看，盼盼看看喜欢哪种布，妈妈给你买。到外头的盼盼依旧还是显得紧张，他的小脑袋从母亲的身后探了出来，他看了好多种不同布料，只觉得都很好看。最后他说的是妈妈选的盼盼都喜欢。刘月闻声笑道，
别这么说，自己选，喜欢哪个就选哪个，妈妈不给你选。听到这话，盼盼面露难色，可刘月却不打算帮他选择，依旧说道：“你过来选吧，没事的，大胆点。”见妈妈这么坚持，盼盼抿了抿唇，只得点头答应。他在妈妈的示意下上前2步，看着货架上摆放出来的各种颜色和花色的布料，每一件都好看，但是并不代表盼盼全部都一样的喜欢。看着盼盼，刘月心里说不出什么滋味。现在的盼盼就是因为过度的自卑，不够自信，才会这样。他不敢选择自己喜欢的东西，不是他不知道，只是他觉得这样做能让大人更喜欢自己，觉得他懂事。在盼盼身上，刘月也是第一次觉得这个懂事其实某个时候就像个贬义词，是个不好的词。他想改变盼盼这些习惯，不让他再有这种不自信、自卑，甚至要去讨好别人的表现。刘月看着盼盼，提醒他不着急的呀，慢慢挑，挑中喜欢的咱们再买。盼盼点点头。孩子抬头看着货架上的布料，最后指着一个有粉色花朵的蓝色布料：“妈妈，这个好看吗？”他还是不敢直接承认自己的喜欢。刘月说道：“好看，都好看。盼盼是喜欢这个吗？”小家伙点了点头：“盼盼喜欢，是这里头最喜欢的。”盼盼继续点头：“他看了一圈，都好看，但是这个一眼看上去，盼盼就喜欢了。”在被这些花色的布料凌乱了目光后，盼盼最喜欢的还是手上指着的这个颜色和花色。刘月点头：“行，就这个吧。”他让售货员拿了过来，裁了自己想要的米数。随后他又让盼盼继续选，再选2个色，看看还有没有你喜欢的。孩子的衣服总不能件件都一个颜色的，得换换。他又问售货员：“就这么多花色布料了是吗？有没有新来的花色啊？价格上不担心。”虽然很少到绸布店买布，县里的更没怎么来过，可既然是给盼盼挑选的，刘月还是多选点。家里现在不缺孩子那2件衣服。随后售货员也从库存里头拿出2款贵的雀梁，这2个花色怎么样？一个是纯色卡其色的，还有一个是带了点像红色的。刘月一看就挺喜欢的，不过还是问了盼盼，这2个怎么样？第109章，漂亮裙子下的尴尬相遇。大概是被之前选择给鼓励到了，盼盼这次毫不犹豫地表示红色的那个好看。另外他又选了另一个带花色的。刘月给了他充分的决策权，盼盼选中哪个他就要了哪个，然后把尺寸告诉了售货员，有人裁剪好给他们。除了布料之外，还有线、带伸缩性的橡皮绳都得买。从绸布店出来已经过了许久了。刘月把布料买完后，又去买了家里要用的东西。不过这些东西要去大卖场买了，也就是百货商店。百货商店里头东西很多，有买吃的、喝的、用的、玩的，各种所需都有。刘月甚至看到了一家裁缝店，店铺门口挂着衣服，其中有一件粉色的小裙子。盼盼跟在妈妈身旁，正好也看到了那个裁缝店，只一眼，盼盼就爱上了那件粉色的裙子。小家伙眼睛定睛看着，眼底里写满了喜欢。可他没有说，虽然盼盼知道妈妈对他现在算是有求必应，盼盼也知道家里要花钱的地方可多了，刚才还买了那么布料，所以看见很喜欢，他也没有开口。可孩子的心眼哪里有大人多呢？盼盼没刻意表现诉说，但是刘月看到那裙子后，就朝盼盼看了去。盼盼，喜欢吗？妈妈笑着问他。盼盼先是愣了一下，然后摇头：“妈妈，我不喜欢。”可孩子眼底里的喜欢藏也藏不住。刘月笑他：“喜欢就告诉妈妈，妈妈给你买。”可盼盼依旧坚持：“妈妈，我不喜欢，我们不要买了。”成衣有多贵盼盼不知道，但是盼盼知道要花钱。刘月是知道成衣的贵，但孩子要是想要买，他还是买得起的。倒是一旁的杨洋连忙说道：“妈，买吧，盼盼肯定喜欢的，他不愿意承认而已。”被哥哥戳穿心思，盼盼连忙否认：“哥哥说错了，盼盼不喜欢。”怕哥哥多说，盼盼赶紧上前，用双手打算捂住哥哥嘴巴。兄妹相处多了，盼盼也不怕哥哥了，可以捂住哥哥的嘴巴。可杨洋似乎知道他想做什么，急忙朝妈妈说道：“妈妈，买吧，这衣服好好看呢，盼盼穿上肯定好看。”等哥哥说完了话，盼盼才用手堵住他的嘴巴。看2个孩子这样子，刘月哭笑不得。好了，你们别说了，妈妈也觉得那裙子好看，想买。为了不想让盼盼有压力，刘月还说，要是有大人的，妈妈也想买一件，咱们就先进去看看什么样的，等会再想想要不要买吧。而就在母女3人要往裁缝店走去的时候，里头突然有人走出来，手上还拖着人。妈，我想要买，我想要买，你说给我买的，妈。人影出现的同时，还有孩子刺耳的哭声响起。刘月一眼就认出了从裁缝店走出来的张局，而张局的手上还拉着个人，那人正是乐乐。
此刻乐乐被他拽着出裁缝店，正哭得撕心裂肺，不愿意离开。在他看到母女俩错愕的时候，张菊也正好看见了他。不只是张菊看见了，连哭闹的乐乐也看见了曾经的妈妈。他愣了一下，显然没想到在这里会看见刘月。除了刘月之外，他身旁还跟着盼盼和他曾经的5个。这是盼盼第3次见到乐乐，第1次是在交换那天，第2次是上次在镇上看见的，这次是第3次。而这也是在乐乐离开后，杨洋第2次看见这个曾经的妹妹。他有些呆了。上次遇上乐乐妈妈就在说盼盼的不好，他也没空问乐乐在何家的事情。而第2次看见乐乐，杨洋好像也没了第1次相遇时候的激动，相反更加不理解为什么有人那么快把对他那么好的哥哥忘掉。双方对上，显然都一愣。不过是张菊先反应过来，拽着乐乐要走。一看要离开，乐乐再次大哭大喊，连忙想要挣脱妈妈的手。妈，我不走，我不走，我想要买那个裙子，我想要那个裙子。乐乐今天出门是赖着妈妈出来的，他听到爸爸和妈妈聊天，说过2天领导要宴请贵客吃饭，到时候爸爸也会过去，所以跑县城做了套好看的衣服，今天是过来拿衣服的。乐乐一听说能去县城，连忙卖个巧，想要跟上。而来到县城后，妈妈拿了爸爸定做好的衣服后，他却看到了那件漂亮的裙子。回到家里那么久了，妈妈答应给他买的漂亮裙子到今天都没实现，乐乐本身心里就有气。他发现明明回到这个家里变得有钱了，可是却没有在以前家里要来的更舒服开心。在以前家里，只要他撒娇不停的要求，家里能答应的基本都不会太拒绝。可是现在他回家后，除了有2天吃得好一些，一直都这样。2个姐姐也不喜欢他，他们3个人经常打架，他把姐姐的脸撕破了，对方也抓了他的手。现在好不容易看到这么好看的裙子，他说要，妈妈死活不给他买。于是这么多天以来憋着的气，乐乐在这一刻全部都发泄出来。妈，你说好给我买的。乐乐大喊道，就在别人的大门口。买个屁呀买，钱是大风刮来的吗？我自己都舍不得买，你知道那衣服多贵吗？本就是赔钱货，张菊哪里愿意给他花太多钱。之前在陈家说的那些话也是说的好听，哄孩子罢了，谁想到他还当真了。可乐乐就当真了。面对张菊的不乐意，乐乐哭得稀里哗啦。而他也看出张菊是铁了心不买的，于是哭得凄惨的乐乐突然挣脱开张菊的手，直接朝着刘月母女3人的方向冲了过来。第110章，给张菊2大耳光。乐乐一下子就跪到了刘月跟前，双手抓着刘月的手，哭得稀里哗啦。妈，我想要那个裙子，你给我买好不好？好不好？他一只手指着身后裁缝店里头挂着的裙子，那样子极为狼狈。听到乐乐喊刘月妈，张菊气得不行，她一手拎着给自家男人做的衣服，一手拽着乐乐。你叫谁妈呢？你妈在这呢，没死呢。乐乐可不管，连忙挣脱开他的手，大喊着，你不是我妈，我妈才不会这样。说着他又苦苦哀求刘月妈，你给我买裙子好不好？好不好？我不要回去了，我不要回去了。你个死孩子，你叫谁呢？你叫谁呢？张菊气得不轻，伸手朝着乐乐打了过来。可这孩子毕竟也才5周岁都不到，被张菊狠狠打了一巴掌，嗷得更大声了。一直无动于衷的刘月看到这一幕，才朝张菊喝道，你干什么呢？孩子有你这样打的吗？虽然乐乐已经不是陈家人了，可毕竟是个孩子。而且最主要的是，看到张菊这么打乐乐，让他想到了张菊以前也是这么打盼盼的。也是看到张菊这凶狠的一面，在妈妈身旁的盼盼也连忙躲起来。他现在对张菊有了应急反应，每次都会害怕的想要躲藏。孩子的举动，刘月感受得到。张菊反驳道，我自家孩子，我是他妈，我想怎么打就怎么打，所以我闺女以前也是这么被你打的。刘月眼神变得凌厉，直接瞪着张菊。不等张菊反驳，刘月喝道，他们都还是孩子，你就这么打孩子，你是人吗？周围有人围观上来，张菊噎得一下子说不出话来。张菊，我没想到你人模狗样的，怎么做出这样的事？就算都是姑娘，你也不能这么打。还有，我闺女报错在你家，你这么打，我还没跟你算账，你就当着我的面在这打人。张菊最要面子，在外人面前从来都伪装的有钱太太，善良可掬。可此刻被刘月这么说，她脸是红一阵白一阵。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孩子做错就该打，谁家不是这样？他这次一把拽住了乐乐，死孩子，给我回去！乐乐一只手紧抓刘月的衣摆，舍不得的大喊，妈，我不跟他回去，她不是我妈。可刘月只是眼神淡淡的看着乐乐拽住的衣角，然后平静的语气说了句，乐乐，我不是你妈了，张菊是你妈。妈，不是，从你离开陈家那天，
你就不是我闺女了。你们家的事情，我一个外人也插手不了，以后你好好过日子就是。刘月说着，一点点的掰开乐乐拽着衣摆的手，虽然有些难受，毕竟养过的孩子，不过刘月的理智告诉他，他不能心软。看着刘月这举动，乐乐只能大喊：“妈，不要，不要！”张局可不理会乐乐怎么喊，看他没了抓的东西，直接也甩开他的手。行，你要跟着你这个妈，你就跟着，我可不管你了，要死要活随便你。他说完还真不管乐乐，直接往前走去。乐乐看他要走，又看不再像以前那样疼爱自己的刘月，一下子慌了。还是刘月呵止住了张局的离开。等一下，张局脚步微顿，朝他看去。你想干什么？张局，现在我不是乐乐的妈了，你们亲母女的事情，我一个外人管不了。但是你打我亲闺女的事，我都记着，这事情没完。张局笑了，怎么没完？你想对我怎么样？你有什么能耐？我男人可是制衣厂的车间主管，你有什么跟我斗的？不怪张局张狂，是个人在听说一个是制衣厂的车间主管，一个是乡下泥腿子，也知道谁更有能耐。而面对笑得张狂的刘月，他面上并没有什么波动，只是他走了过去，然后朝着张局突然啪啪两个大耳刮子甩在张局脸上。那一刻，张局都懵了，他捂着脸，不敢置信地看着刘月，气得语无伦次。你，我现在打的就是你，替我女儿出气的。即便给了2巴掌，刘月这气也没消啊。而张局啥时候受过这样的气，捂着脸气的大骂刘月。下一秒，2个女人就扭在一起了。女人打架，抓头发，挠脸夹踹。别看刘月干瘦，但是平时干农活，手上有的是力气，加上她是短头发，所以张局那胖乎乎走3步传2步的样子，根本就不是刘月的对手。最后，张局是被他扯得嗷嗷叫，而刘月也是早就对张局怨恨满满，毕竟自己的孩子被他欺负成这样，他心里就难受。今天也总算是找到了机会解决了，他越打越有劲，越有劲越能钳制住张局。最后，张局只能抱着头躲闪，嗷嗷大叫，哭喊着求饶。要不是有路人拉着刘月，刘月还要继续胖揍张局。别打了，别打了！有人拉住刘月，生怕他再打下去，要把人打出事了。当然，刘月被拦住也没有再打，他肯定知道不能继续打下去，毕竟打出事了，自己也不好过，只是把气出掉一些。而趁着刘月收手，张局赶紧起身跑了。一同走的还有乐乐。看着张局落荒而逃，刘月大骂道：“要照你这样虐待孩子，是要蹲大牢的。”围观群众见张局落荒而逃，也有人劝着刘月，让他别那么生气，也顺便问了这是怎么一回事。刘月也没让嘴巴闲着，赶紧把张局欺负孩子、打孩子的事情长话短说，言简意赅的说了一下。那些人一听，直接也附和一句：“打得好，这种人就该打。”至于张局骂咧咧着离开，并且放下狠话的事情，刘月倒没放在心上。打完了人，刘月朝着2个孩子看去，他面上露出笑容，问了声：“没吓着你们吧？”杨洋连忙摇头。盼盼对上妈妈关心的眼神，也摇头应道：“妈妈，没有。”他也不喜欢以前那个妈妈，他知道以前的妈妈对自己不好，还经常打他骂他。他喜欢现在的妈妈，这个妈妈对他好，给他好吃的，买好玩的，还会哄睡，会给他唱歌。所以他觉得喜欢的妈妈去打那个不好的妈妈，肯定是有原因的，不是乱打人的。见孩子不大害怕，刘月也才松了口气。他倒不大想在孩子面前打架，但是今天控制不住了。打完了人，刘月心情也好了不少。他朝盼盼笑道：“走，妈妈带你买漂亮裙子。”第111章，盼盼的新裙子。那个乐乐一直哭着喊着要买的漂亮裙子，没想到居然被刘月就这么轻松的买给盼盼了。那一条裙子花了3块多钱，3块多，在这个年代，3块多也是一笔不小的巨款。1斤米才1毛多，3块钱，20-30斤的米。特别是之前陈家穷的响叮当，几个孩子也只能吃得正常，甚至有时候不能吃太饱。可现在刘月就把裙子买下来了，也许他自己都没想到，有一天自己能有这钱毫不犹豫地买下这裙子。看着孩子眼神中的喜悦，刘月从没有像今天这样高兴，那是一种满足感，在看到盼盼高兴而产生的满足感。因为亏欠孩子太多了，所以他一直有在想用尽方法弥补。如今虽然没有全部弥补，但是看着孩子的笑容也是一种补偿。本来刘月打算让盼盼穿着回去的，可盼盼舍不得，买了之后手摸了又摸，然后就让妈妈装在袋子里。不穿吗？现在就可以穿着回去的。刘月觉得那么好看的衣服可以给人看看，盼盼穿的好看，让人羡慕。孩子嘛，同龄人的羡慕能让内心得到更大的满足。可盼盼却羞赧的摇头：“不穿，妈妈，我不穿，我想带回家去放好。”为什么啊？盼盼想等以后穿。小家伙的意思是要等到一个合适隆重的机会才会穿上这么好看的裙子，现在不想穿。
他舍不得。刘月知道他的意思，哭笑不得。不过他还是顺从盼盼的意思，行，那就给装起来，到时候回去再穿，好好穿。盼盼点点头。而虽然盼盼没有穿上新衣服，但是盼盼全程都开心的不行。因为陈忠还有事情要忙，所以刘月直接带着两孩子和买好的东西回家。到了下午，陈忠才气喘吁吁回来。怎么样了？刘月赶忙问道。陈忠笑着道：还行，学得还行。因为也是第一次见识到这些知识，陈忠还是很激动的。他把发生的事情经过都给媳妇讲了一遍，生怕对方听不懂，还会一直提问后再继续说。陈忠说完，激动道：我没想到有那么多学问呢，这养鱼我以为很简单的。刘月听的也有些意外，这还要学那么多知识呢。陈忠点点头，可不是吗？我还以为很简单。盼盼站在一旁，看看这爸爸说的眉飞色舞。只听爸爸喝完水继续说道：专家明天还会在，到时候再说一下基本的情况，过阵子就可以把鱼苗送过来了，到时候可以慢慢养鱼了。不过陈忠也说了，养鱼之前还得把水塘清洗一遍。他说道：明天不下雨，我到时候就去看看那2个鱼塘要怎么处理。这2天下雨，这房子的事情得缓缓。刘烨点点头，行，先把鱼塘的事情弄好吧。虽然大队上面说给他们1年免费使用的意思，但是现在都好几月了，不用多久1年也要过去了。今年得先把鱼苗放水塘里养着，不管能不能养好，也得养着了。说完水塘的事，刘月也跟丈夫说了在县城遇到张菊和乐乐的事。看刘月那咬牙切齿的模样，陈忠连忙问道：怎么了？发生不愉快的事了？刘月点点头，还不是张菊那死人啊，嘴里没句好的，我没忍住把他给打了。刘月说：看了他我就来气啊，想到咱们给他的女儿养得白白胖胖的，他倒好，把咱们闺女折腾成这个样子，还在大街上这个样子，我是真的生气，就把他给打了。陈忠听了有些意外，别看刘月平时看着不好欺负，但是他也不是那种随便打人的人。而张菊会被打，陈忠觉得是意料之外的，也是情理之中的。孩子的事情，陈忠也生气得很，可他们又不是那种无脑蛮横的人，总不能架着大刀上门砍。所以妻子把对方教训一顿，虽然不大正确，可还是觉得这样做很解气。不过你说我这么打了他，他会不会报复咱们啊？刘月说到一半，迟疑着朝面前的丈夫看去。她虽然当时也打得解气了，但是仔细想想，也害怕这么把人打了，真闹出更大的事情来。毕竟陈家和何家比起来，可不在一个水平上，到时候给弄点什么事情也是有可能的。没事，陈忠连忙说道，他们有错在先，心虚得很，不可能怎么样的。再说了，他们也不能把咱们怎么样。虽然刘月打了人，可他们都觉得没啥错的。至于何家人到时候会不会来报复，他们也不知道，反正人是打了，剩下的到时候再看吧。盼盼在爸爸回来的时候，跟着妈妈听了一下养鱼的情况，之后就跟着小哥哥出去玩了。两人直接去小妮家找了小妮。今天大壮不在，只有小妮在。倒是他们遇到了小妮的婶子，见是盼盼和杨洋，眼神闪过不悦的说道：怎么天天来这里？杨春燕目光落在盼盼脸上，看着他脸上的红斑，更加不喜。杨洋见状，手拉着妹妹说道：盼盼，咱们走。一看两孩子还不搭理自己，杨春燕心里更不喜。他朝杨洋说道：杨洋，你妈怎么教你们的？那么没礼貌，见了人也不会喊吗？杨春燕今天受了一肚子气，正想找个人出气呢，可杨洋又不傻，在看到小妮之后喊了声，然后拉着妹妹就跑。杨春燕一个大人总不好为了这个事追上去把两小孩继续说，只能气得不行的说了句：这教的养的什么东西？小妮正好出来，听到他二婶那句话，突然停了下来。他朝面前的二婶喊道：二婶，你怎么说话呢？我怎么说话了？杨春燕喝道。小妮回了一句：你不许骂人，不然我告诉我妈。说完，小妮就连忙跑走了。杨春燕被一个孩子给噎住了，那脸更是气得发绿。你妈了不起啊，拿你妈来压我，我怕你妈呀。杨春燕嘴里喊得响亮，可其实她还真怕大壮妈。别看杨春燕仗着婆婆向着自己，但是其实要是把大壮妈惹急了，杨春燕自己也没好日子过。所以这些年她对大壮妈的做法就是简单惹，不要把人惹急了，否则倒霉是自己。至于几个小孩子，可不管她怎么生气，开开心心跑去玩了。盼盼还把妈妈给自己买了漂亮裙子的事情告诉了小妮。真的吗？我想看看呢。小妮表情略显激动说道。盼盼说道：要等妈妈回来才行，妈妈去干活去了。行，那我等着。第112章。哇，好好看呀。傍晚，盼盼、小妮以及哥哥杨洋3人在院子里玩。没多久，哥哥们都回来了，不过妈妈刘月还没回来。
小妮倒是不在意道：“没事，我等你妈妈回来，我要看你的裙子。”天都黑了，刘月终于是回来了。她今天在地里干活干了一下午，毕竟这时节正是耕种也是野草生长的好时候。妈妈还没进院子，盼盼赶紧跑过去说清楚原因。妈妈，小妮姐姐想看看裙子，我们给她看看好不好？虽然裙子是买给盼盼的，但是盼盼还是会询问妈妈的意见。小妮是现在盼盼最好的朋友，对方想看裙子，刘月自然欣然满足。好啊，这有什么不好的？她拍着身上沾染的泥土，一边走一边说道：“你可以自己进屋里去拿裙子给她看的，妈妈就放在屋里。”盼盼没说话，她的确可以去拿，但是她想等妈妈回来，等妈妈同意了再给小妮姐姐看。不是盼盼小气舍不得让小妮等，而是她觉得应该尊重妈妈，万一妈妈说不好拿出来呢？刘月大概猜测到孩子的敏感，一边给她解释：“给你买的东西，那就是你自己的，你想怎么安排都是可以的，不用跟妈妈说的。”粉色的小裙子做了很多花边设计，还有收腰，用的是有伸缩功能的橡皮筋，就这么举着看就很好看。小妮看的第一眼就爱上了，一双眼睛冒着星星。哇，好好看呀！她左右看，上下看，转着圈圈看，对衣服的夸赞是只多不少。盼盼，你裙子太好看了，快穿上看看。她小心地举起裙子，在盼盼面前比划。盼盼倒是不好意思地说道：“我不穿吧，没洗澡呢，我身上很脏的。”不会，就试一下看看。小妮对这衣服真是太喜欢，很想让盼盼试试效果，可盼盼却迟疑了。一旁的刘月看盼盼这样，也劝道：“没事，穿吧，你身上不脏，又没玩什么。”是啊，赶紧试试，我马上要回家了，你快试试吧。最终，盼盼拗不过小妮热情高涨的邀请，只能点头答应。妈妈把她带进屋子，然后关起门，给她换上衣服。全程盼盼都是紧张的，她低头看着裙子的裙摆，手捏着拳头，而不敢去捏那裙子，怕弄皱了。刘月给孩子穿好衣服，便开心地夸赞道：“真好看啊！我们盼盼穿上这裙子可真漂亮。”她还把小家伙额头的刘海稍微掀开，那红斑虽然依旧鲜艳夺目，但是刘月却一点也不觉得丑。盼盼还不是很自信，所以当妈妈撩她头发的时候，她会下意识地往后退去。刘月连忙温柔安慰道：“没事的，你很漂亮，别害怕。”听着妈妈的话，盼盼只点点头，倒没有用头发把红斑盖起来。刘月也在掀起刘海后仔细看了盼盼的红斑，红斑似乎有上移，但是位置不多，所以总体上是看不大出来的。但是她这做妈妈的还是能感觉到红斑在逐步的减少。在盼盼出门的时候，刘月在安慰了孩子一句：“你脸上这块红斑一直在减少，在不久的将来肯定能全部消退的，盼盼放心吧。”妈妈的安慰可比什么好话都来得有效果。盼盼站着的时候，整个人都比刚才自信多了。她踏着带着自信的步伐朝屋外走去。小妮已经在旁边等上了，看见盼盼走出来，直接惊呼：“哇，好好看啊！”除了杨洋，其他几个哥哥本来也没在院子里，听到小妮的声音，急忙赶出来看。盼盼，你穿这裙子可真好看！杨洋不吝夸张道。三哥也赶紧上前：“盼盼，谁给你买的那么漂亮的衣服？你穿上可真好看啊！”面对哥哥的夸赞，盼盼只能羞赧地说道：“是妈妈买的。”他说话的时候都不敢抬头看哥哥们。三哥见状，连忙让他把头抬起来：“盼盼，别害怕，你很好看，抬起来看我们，不要紧张。”盼盼哪能不紧张？他从来都不是主角，从来都是躲藏在别人身后的。此刻面对那么多人的目光，盼盼依旧有紧张感。不过对比刚到陈家时候的紧张到要躲闪，不敢接触人，现在的盼盼最多心里紧张，但却没有退怯。三哥让盼盼头抬起来之后，赶紧朝不远处的大哥二哥喊道：“大哥、二哥，过来看看咱们盼盼好不好看啊？”说完，他又看向一旁的老四：“老四，你哑巴了？快夸夸盼盼，别整天板着张脸。”面对三哥的吐槽，陈章不自在说了句：“我哪里板着脸？”说完，他又看向盼盼，说道：“好看，你很好看，谢谢四哥哥。”虽然四哥哥夸的话很少，但是盼盼知道他是发自内心的在夸奖自己。和哥哥们相处的时间长了，本就敏感的盼盼自然也知道几个哥哥的脾性。虽然这些哥哥的脾气各不相同，但是他们对他的态度都是很好的，很疼爱他的，这是他以前从没体验过的感觉。以前在何家的时候，盼盼也有2个姐姐，可他们不单只对他不好，还会让他干活，甚至是打他。不过三哥听到弟弟就这么简短的夸赞，连忙瞪眼说道：“就说这2句啊，你快夸多点啊！就这2句能说什么？”第113章，盼盼有福的面相。陈章听到这话，对着盼盼只能说道：“真好看，真好看，特别好看。盼盼，
你穿这裙子真的很好看，哥哥不会说话，但是是真的好看。大哥、二哥、三哥，杨洋一脸怀疑的看着四哥，四哥，你读书就只会说这2句吗？我还会夸盼盼比大红花还要好看呢。陈章脸憋得通红，盼盼看出四哥哥的尴尬，连忙打圆场，四哥哥不用说了，我知道四哥哥是夸我好看。陈章抿着唇，尴尬的往一旁走去。盼盼这裙子没穿太久，天也黑了，小妮也回家去，说明天再来，还要告诉哥哥她穿的漂亮裙子。盼盼送她到院门口，才回屋子把裙子换下，因为怕弄坏了，还让奶奶帮忙脱下了裙子。晚上吃完晚饭后，孩子们都去串门去了，大的去找大的孩子玩，小的去找小的玩，抓迷藏，玩石子，各种各样。几个大人坐在院子里闲聊，刘月才说起裙子的价格。听到这价格，除了刘月之外，几个大人也是倒吸一口冷气的。这裙子就一个字，贵。不过陈老爷子很快又说道，裙子贵有贵的道理，今天看盼盼可比往日要开心多了，一直在笑。孩子毕竟是孩子，心情好坏一眼就能感觉得到。虽然平日里孩子也没有不高兴，但是今天是不一样的那种开心。陈奶奶也应道，是啊，这孩子开心的不行，3块钱能买来孩子的开心，值得，值得。作为父亲的陈忠更是10000个高兴。不过孩子买衣服的事情是其一，刘月也说起了孩子回来家里后，家里所遇到的种种运气。陈老爷子第一个开口，盼盼面相一看就是个有福气的人，能遇到好事也是不奇怪的。陈老爷子虽然不是个能耐会看面相算命的人，但是几十年的阅历，他也能懂得看1、2。虽然那孩子刚回家的时候，整个人瘦的脱相，可孩子的五官那些看着却自带的一种福气。这一点，同样年纪还比他圆润的乐乐是没有的。乐乐的面相看着更有一种刻薄的感觉，凶相。不过毕竟都是小孩子，曾经的乐乐也是他以为的亲孙女，孩子面相上的东西他也不想全信。如今看来，面相上还是有一定依据的。陈忠点点头，他说之前顾爷爷就说过，盼盼是个有福气的人，他老人家会看这个，肯定看出点什么来的。陈奶奶则是对着头顶念念有词，感谢老天爷啊，感谢老天爷，让我们盼盼少受些苦头吧，这孩子不容易啊。老人对孩子只有无尽的关心他是否过得平安顺和，并不在乎孩子有多少成就。刘月也说道，这大概就是种对盼盼的补偿吧，毕竟盼盼这几年受了那么多苦头，孩子心善又受了那么多苦，所以做什么事情都比较好。他指的是不管在捡金子上，还是抓鱼捞虾上，又或者是遇到蜜蜂上，孩子都会比别人运气好一点。这是大自然的馈赠，是弥补这孩子这些年的苦难的。陈老爷子点点头，不过他也告诫着夫妻俩，孩子这些运气还是得对外面瞒着点，可别到处去说孩子多能耐，好不容易他能好些，不能叫别人知道了去，到时候还不知道要怎么说怎么弄。夫妻俩听了连连应承着。刘月忙说道，爸，你放心，我们不会的。其实就算老爷子不说，刘月也不会说出去。有时候人就是这么奇怪，你穷的时候吧，人人都可怜你，没准还会接近你，但是如果你突然日子比人家好过了，那别人眼睛红得都快滴出血珠子来。要是这人冲的是他们还好，毕竟大人跟小孩子不同，要是冲着盼盼来，孩子哪能承受得了这些。关于盼盼运气好的事情，等几个孩子回来后，夫妻俩也告诫了他们，以后有好事他们自己知道，但是不能让人知道是盼盼带的。特别是洋洋，你可别到处说你妹妹有多少能耐，知道吗？刘月单独对洋洋告诫道。洋洋不懂，疑惑地问妈妈，妈，他们都说盼盼不好，现在盼盼好了，我告诉别人不好吗？洋洋就是想让大家忽略盼盼脸上的红斑，让他们知道盼盼有很多好的优点。刘月知道孩子的出发点是好的，不过他不会处理这些事情。他说了一些道理，虽然洋洋不能完全懂，不过还是听从了妈妈的告诫。第二天，陈忠又去县城里学习养鱼的知识去了，并且还带了一些工具回来，都是畜牧站给他们提供的东西。连着3天，陈忠学习的差不多了，带着关于养鱼的书本就回来。同时，家里的房子也在选好的吉日吉时里新工了。新工不代表就开始建房子，而是选择吉日，向各处宣告这地方要建房子了，以后建房子百无禁忌。虽然那几年对封建迷信打击的力度很大，不过像房子、新工这种事啊，大家也是图个好意头，倒没有人说什么。即将建房子的地块上插着一块木板子，上面贴了红纸，纸上写4个大字：新工大吉。四周则是用红色的线将房子建造所需要的面积圈起来。新工结束后，陈忠就继续他的养鱼之路。2个鱼塘，因为这2年比之前吃大锅饭的时候还要没有人管理，所以现在荒的四周都是草，淤泥也多了不少。他们需要把鱼塘的水去放干，然后将里头的淤泥清理掉一些，4周围的野草也要清除。
这是个大工程，光陈忠一个人可处理不完，所以家里趁着田间没什么事情忙的，就开始处理2个大鱼塘了。鱼塘水不少，光放水就需要好久，特别现在又不是冬日里，想要处理鱼塘的水，还要希望不要下雨。在放水的时候，他们顺便把鱼塘周围一圈的杂草给处理掉。盼盼看着爸爸妈妈带着镰刀和箩筐准备去干活，爷爷奶奶也跟着去，他也叫上哥哥：“哥哥，我们也去帮忙好不好？”盼盼不想闲着，他想力所能及的帮助家里。杨洋虽然看着懒，但是家里大人忙起来也没真闲着。好，走。他来到爸爸跟前，朝爸爸要求道：“爸，你把哥哥他们的镰刀给我带一把，我也要去帮忙。”杨洋是儿子里最小的，所以割稻谷准备镰刀的时候，家里并没有准备他那一份，其他4个哥哥各有自己名下的镰刀。不过他们不在家没干活的时候，杨洋也会用他们的镰刀。听到小哥哥这么说，盼盼也连忙表示：“爸爸，我也要。”第114章白毛根。最后，一家人带着镰刀浩浩荡荡地朝着鱼塘而去。只是当看着比自己还要高的芦苇草，盼盼眼睛微眯着，有些不知所措。这也太高了吧！这么高的草，他要怎么割啊？哥哥，好多草！看着高高的芦苇草，还有其他杂七杂八都比自己高的草，盼盼陷入震惊中。杨洋也没想到这些草这么高。陈忠见2孩子发愣，指着不远处的白毛草说道：“你们去那边吧，那边好处理。”本来他是不打算把镰刀给2个孩子的，后来看到了2把比较钝的刀，就给他们拿来了。杨洋拿的是镰刀，而盼盼拿的不是镰刀，是一种大概10厘米长的弯刀，家里用来割番薯苗的。因为这时候不用种番薯，这把刀也没有磨。这样一来，2个孩子也就只是玩玩，不容易弄伤。盼盼顺着爸爸指的方向看去，只见一片绿油油的草，这些草倒是没有他高。好，他欣然答应了。杨洋倒也没二话，带着妹妹跑过去。2人蹲下后，杨洋就开始教妹妹怎么割草。你看，就对着这个地方，这样一割就好了。杨洋老师认真教学，盼盼同学也认真的听讲。在哥哥示范了一遍后，他也开始尝试割草。只是刚割了一小会，杨洋就不割了，因为他发现好吃的。盼盼还在哼哧哼哧的割着，一转身，哥哥已经不对着白毛草割着，而是在挖他的根。哥哥，他挪着小碎步上前问道：“哥哥，你不干活了？等一会干。”杨洋用手上的镰刀正使着劲，一边使劲，他还一边说：“哥哥给你挖好吃的，等会咱们再干活。”盼盼不解，看他对着泥土一顿狂挖，好奇问道：“里面有好吃的吗？”自从回到陈家后，盼盼发现这地里山里到处都是可以吃的东西，有果子，有花花，还有树叶树根，都是能吃的。甚至包括在山里挂在树上或者钻在土地的小东西，都可能给人带来好吃的。杨洋连忙点头：“对，这玩意好吃，叫田根。”他说着，手用劲使劲一拔，终于拔出那根白色一节节的根状东西。而同时，他也来了个屁股，直接跌坐地上。盼盼见哥哥摔倒了，连忙丢下刀子，搀扶着哥哥：“哥哥，你没事吧？”杨洋连忙站起来，拍拍屁股，笑着道：“我没事，我没事。”他把手上的白色根剥去了外面那层衣，然后又用衣服擦了擦，递给盼盼：“盼盼，给你。”盼盼有些意外地看着面前的树根，狐疑问道：“哥哥，这个能吃吗？”“能，甜的，好吃着呢。你快尝尝，我可挖的不容易。”盼盼接过，说了句：“我相信哥哥，哥哥不会骗我的。”然后他按照哥哥说的，把这树根塞嘴里嚼，就能嚼出味道了。而盼盼也只是轻轻咬了这么一口，一股子甜味在舌头间蔓延。小家伙眼睛顿时一亮，一旁的杨洋连忙问道：“是不是很好吃？”盼盼连忙点头：“好吃，甜甜的。”他没有想到，这么一根简单的东西，咬上去居然会有甜汁儿。他咬了又咬，然后好奇问哥哥：“哥哥，这是什么啊？”“这叫白毛根，它开花是白色的，现在还没开，都是草，它底下全是这些能吃的根。”杨洋连忙给妹妹介绍着，一副他都懂得自豪模样。特别是盼盼那崇拜的小眼神看着他的时候，杨洋更得意了。面对妹妹的崇拜，小男孩此刻的心里得到了莫大的满足。他大方表示：“你还想吃吗？哥哥给你挖。”“盼盼毫不犹豫地点头。于是杨洋更加卖力地挖白毛根，他挖得特别起劲，一旁的盼盼也帮忙。于是说好的来帮忙割草，最后挖起了白毛根。不过这白毛根不单只能当小孩子的意外小零食，也是一种中草药，用它的根煎水喝，甜滋滋的，还能驱火生津等作用。等刘烨他们几个大人把一边的芦苇草都割掉后，来找2个孩子，就看到他们面前挖了一堆白毛根。2孩子嘴里还嚼着白毛根，乐呵呵的。“哎呦，
你们两个家伙在这吃什么呢？听到妈妈的声音，盼盼下意识把白毛根往身后藏了去。杨洋倒是不怕，将手上的白毛根往妈妈面前呈现。妈，我带妹妹挖这个吃，她喜欢吃。刘月看着两孩子，哭笑不得，让你们挨割草呢，这就吃上了。杨洋不说话，干笑着。盼盼看哥哥笑着，也忍不住捂着嘴傻笑着。两个孩子傻乎乎的模样，惹得刘月更是喜欢。他摆摆手，行吧，你们就在这里玩吧，要挖根也行，正好把这些根挖掉一些，太多了，到时候怕这一片都长满了。不只是这里会长白毛根，其实像半山坡的那些旱地也会长不少。他们家的旱田边上就长白毛根，小孩子跟着大人去干活就会去挖，只是白毛根扎在底下错综复杂，不管怎么除都是除不尽的。刘烨见两孩子也没什么危险，自然放任着不用管了。他们还要继续忙。芦苇草虽然去除了，但是整个鱼塘需要处理的事情太多了，而他们现在才处理了一部分杂草。接下来的一天，他们几个大人还要继续处理这些杂草。2个水塘那么多杂草，要想全部处理完，至少需要2天的时间。这2天一家人4个大人就忙这个了。不过第2天去的时候，倒是让陈家人意外的是，在水塘边上面的位置居然发现了一窝兔子。第115章，弟兄几个想倒钱。盼盼每天都会跟着爸爸妈妈出门，这个天挺热的，太阳火辣辣，连着2天小脸蛋晒得红扑扑的。刘烨让他不要跟着过来，小家伙也不听，因为盼盼觉得自己能帮得上爸爸妈妈的忙，虽然他自己也没帮多少，但是这对盼盼来说足够了，他很开心也能帮得上忙。倒是刘烨看孩子每天都去，有点心疼孩子，中午给煮了绿豆水，盼盼就守在妈妈跟前，看着妈妈忙上忙下，然后将黄片糖放了一些进去。绿豆糖水的第一口，刘烨先给他盼盼尝，你看看味道够不够甜？盼盼只尝了一口，便连忙点头应道：甜，妈妈，好好喝。见孩子喜欢，刘烨赶紧让他去做好，然后给他盛上一大碗。洋洋也做好了，其他几个中午回家的哥哥也坐等着吃的。小的3个，刘烨盛好后就叮嘱他们不要着急。至于老2、老3，倒不是小孩子了，不用特别叮嘱。老4和洋洋，你们吃前记得先吹吹。刘烨说完，又看向盼盼，盼盼的等会再吃，妈妈给你弄凉些。刘烨说着，拿了冷水，把瓷碗放在水里头，然后面上还用一把扇子给扇着，尽心尽力。他也不知道哪里听别人说的，大人给孩子吹的食物容易喷上口水，会有什么细菌。虽然他也不懂细菌是什么，但是知道对方说这样吹多了，细菌就带到孩子身上，孩子容易生病。刘烨读书不多，但是听别人这么说也不敢乱来，特别是那个人说孩子越小越容易出事，他就更不敢乱来了。倒是婆婆说了句，以前的孩子都这么带大的，没什么事。不过当时是乐乐的时候，刘烨也反驳过婆婆的话，说咱们每个时代养孩子是不一样的，就像你们以前养孩子和现在养孩子都不同呢。陈奶奶虽然觉得这话不大对，但是她还是尊重了刘烨的做法。盼盼站在桌子边，看着妈妈将绿豆糖水弄凉些，几个哥哥哈嘘哈嘘的吹着自己碗里的糖水。2个大的哥哥直接拿到外头去，说外头风大，吹得快。洋洋一边缓慢的吃，一边感叹，要是有个风扇就好了，我看有些人家里有个风扇，要是用风扇吹肯定吹得快，而且夏天热了还能吹凉快呢，那不是没钱吗？一旁的4哥应了声。洋洋嘀咕了句，哟，咱们家有钱。陈章一听当然知道弟弟说的是什么意思，不过他也说了，家里用钱地方多着呢，你以为风扇便宜啊？家里给添置了缝纫机还有收音机，大哥2哥他们都说花了不少钱，要多家里帮忙多挣点钱呢。他还听说大哥还给人帮忙割猪草，然后换钱。想到这，陈章突然也想着用点方法去挣钱，于是他一边也跟2哥3个把碗往外端，一边想着挣钱的路子。他还小，挣钱也没时腰路子，只能去找2个大的哥哥问问。他是走路上学的路途中问的2个哥哥。洋洋说，要是夏天咱们家有个风扇就好了。2哥3哥，咱们要不像大哥那样找点事赚钱吧。大哥是给同学割猪草，家里猪没大哥同学家养得多，那同学家里条件也不错，所以每次要割猪草的时候就让大哥给他弄一些回去，然后给大哥几分几分的钱。陈章想着，虽然钱少，但是攒着攒着就多了，更何况他们兄弟那么多呢，一个人一天挣1分钱总能挣钱的。听老4这么说，老2、老3也特别认同的点头。只是咱们要去哪里找钱呢？老3陈山朝2哥和弟弟看去。2哥陈林沉默了片刻，说道，咱们家现在不是鱼塘养鱼了吗？那鱼虾外头肯定有人要的，还有山里的东西，我听说附近有个养蚕的地方，他们家没准要桑叶。听到2哥这么说，陈章连忙应了声，对对对。应完他还想到一个事，
还有1个多月就要过粽子节呢，咱们可以进山去摘粽叶，也可以挣钱的。去年大哥带着他们就去山里摘了粽叶，卖了有2块钱呢。虽然最后还剩下了不少粽叶，但是证明还是能挣钱的。听老四这么说，2哥3哥也决定要学大哥挣钱了。他们一路往学校走，一路想着有什么能挣钱的买卖。在几个孩子已经想着给家里增加收入的时候，几个大人正在水塘边劳作。经过前2天的割草，2个水塘周边的杂草已经清除的差不多了。这些杂草晒干，还能拿回家烧。而就在陈忠处理剩下一部分的盐酸柏，又叫盐附木的植物时候，突然他发现了一个洞，洞口一只灰色的兔子急忙跑了出来。哎呀！陈忠也被这突然跑出来的兔子吓了一大跳。盼盼正好就在边上，听到爸爸的惊呼，连忙站起来，很快就注意到飞快跑开的一只灰色兔子。是兔子！他连忙高喊一声，这一声把爷爷奶奶妈妈还有小哥哥的目光都聚集过来了。只见那灰色兔子跑得飞快，一下子就没影了。杨洋本想追上去呢，不过兔子一溜烟就不见了。妈妈让他别追了。你跑得过兔子吗？妈妈问他。杨洋嘀咕了句，是兔子呢，要是抓到多好。他可是尝过兔子的美味的，现在只希望也能再捡几只兔子。可这样的运气也不是天天有的。正这时，那头的爸爸突然又喊了声，杨洋立马被吸引过去。盼盼离爸爸最近，也连忙询问，爸爸怎么了？第116章惊喜，一窝兔子。看着一脸定格住的爸爸，盼盼连忙走上前。只见下一秒，爸爸把身子趴下，然后盯着有2颗盐肤木夹着的洞口，看向洞里头。爸爸，那是什么？盼盼一边靠近一边问道。陈忠惊喜地抬起头，朝盼盼说道，是兔子。兔子！盼盼伸手上前扶着爸爸，也朝洞口看去。而在洞里头，在一堆干草里头，居然有几只灰色的小兔子。真的是！小家伙眼睛都亮了。只听爸爸说道，看来那母兔在这里生了一窝小兔子，咱们割草把兔子妈妈惊吓了，所以跑了。陈忠说着，又朝身后的媳妇喊道，阿月，快过来。刘月刚才就听到声了，这会丈夫一喊，赶紧过去。怎么了？去，回家拿个笼子，这里有一窝兔子。兔子还小，得瑟瑟发抖，所以他们没跑，不过暂时也不能惊动了。陈忠想着，要是这群兔子养下来，没准养大了还能有一顿兔子肉呢。刘月闻声急忙回去拿笼子。窝里的兔子一共有5只，陈忠把它们都小心地拿了出来，放到笼子里。兔妈妈已经跑了，这个地方它不会回来的。几只小兔子如果不带走，就会在这里等死。动物就这样，一旦有人类的介入，就会出现这种情况。而且就算兔妈妈还会回来，陈忠也要把这几只兔子带回去，等养大了，几个孩子也有肉吃。就算不吃肉，那也能逗趣解闷。盼盼听着爸爸一边念叨，一边把兔子小心地放进去，然后又念叨着要给小兔子找食物。爸爸，我来找。盼盼听了立马自荐，他喜欢这些小兔子，他想给他们找吃的。听爸爸说，兔妈妈可能不会再回来了，那小兔子只能由他们家里人养着了。盼盼觉得小兔子好可怜啊，要去给他们找吃的。爸爸，我也找。看妹妹自荐，杨洋也连忙自荐道。面对2个孩子的自荐，陈忠愣了下，之后笑着说道，好啊，那你们去给兔子找野菜。说着，他四周围扫了一眼，然后朝着远处走去。盼盼和哥哥见状连忙跟上。随后盼盼就看见爸爸从不远处的草丛里摘下一颗长得很像菜的东西，这梗长长的，叶片一节一节往上长。来，记住这个野麦菜，这个可以给兔子吃，它喜欢吃这个的。陈忠拿到盼盼、杨洋2人面前，以后要找野菜就找这个，野地里这个菜多。杨洋一见说道，咱们猪也吃这个的。对，陈忠应道。嘱咐了2个孩子后，陈忠就把笼子里的5只小野兔放树荫下。盼盼拿着爸爸采摘的野麦菜来到笼子跟前，几只兔子因为妈妈的离开正瑟瑟发抖。盼盼上前轻声安慰道，小兔子别怕，我给你们吃饭了。他小心地掰着野麦菜的叶子往笼子里头送，可惜的是这几只小兔子吓得不轻，根本就不吃。盼盼伸手喂了几次，小兔子都吓得缩成一团。盼盼看了有些失落，他朝哥哥看去，问道，哥哥，小兔子都不吃我喂的？没事，他们肯定不饿，等饿了就会吃了，咱们先不管他们，先去找多点野麦菜吧。杨洋拉住妹妹的手，就要带她去找野麦菜。盼盼也觉得哥哥说的对，点点头，赶紧跟上。等哥哥们放学回来的时候，盼盼和小哥哥已经摘了好多野麦菜，放在家里院子里。院子里除了他们，还有村里的其他没上学的小伙伴，包括大壮、小妮兄妹俩以及二宝。5只小兔子自从回到盼盼，
就成了村里孩子们眼中的明星，一个个都过来瞧个究竟。不过小兔子害怕，他们过来看，只看到缩成一团的灰色小兔子，兔子不会跑不会跳的，给的菜也不吃。哥哥们回来后就被盼盼给叫到笼子前。哥哥，你们看，是兔子。盼盼特别开心的给4个哥哥介绍着。哪儿抓的？3哥哥连忙惊讶的问道。于是盼盼把爸爸发现兔子、兔妈妈跑了，他又去摘野菜给兔子吃的事情全部给哥哥们说了。他说话还不够利索，时不时会停下来咽一咽口水后再继续说，否则这口水在嘴里就说不清楚了。小家伙可可爱爱的解释，几个哥哥也安静的等他说完。就连一直喜欢说话的杨洋这次也没开口，全程让妹妹讲解。等盼盼说完后，几个哥哥才开口说话和询问。即便最大的大哥此刻也被这几只兔子吸引了目光，他们蹲在笼子前研究着要怎么养大这些兔子。刘月回来的时候，孩子们正讨论的激烈，还想着兔生兔能有源源不尽的兔子吃。村里的小朋友倒是看天黑了，都一一被家人叫回家了。刘月听了孩子的一番期待盼望的话，也没去泼冷水，只说了句，要想兔子继续生小兔，你们几个可得勤快点，好好养大，养肥了兔子可不好养的，而且还那么小。刘月一番话，几个孩子也记在了心里。杨洋连忙向妈妈讨教，妈，那要怎么养啊？这兔子怎么才能养好？陈章也好奇地看着妈妈。3哥哥更是把妈妈拉着坐下，妈，你好好跟我们说说，我们好养大这兔子。被孩子拉着坐下来，刘月倒是有几分心虚。他说道，其实妈妈也没养过兔子，不知道兔子要怎么养比较好。但是呢，妈妈觉得这跟养孩子一样的，一定不能把它当小玩具，想吃就喂点，不想给就饿着，对吧？几个孩子听的是认真点头，随后刘月继续说，这要好好照顾啊，这兔子拉屎了的清理，它饿了得给它吃，渴了得给水喝，要喂它喜欢吃的东西，下雨了冷了不能淋了雨，冻坏了要用心去养就够了。孩子们越听越认真，都快把妈妈当成老师，在课堂上认真听讲了。陈章听着妈妈的话，在心里默默地记了下来。他问的少，但是心里都在认真做着笔记，因为他心里有个想法，他想挣钱。今天中午到下午，甚至到现在，他心里都在想着挣钱的事情。在学校的时候，他还跟同桌邻村的牛牛商量着挣钱的路子呢。而等到晚上吃了饭后，陈章突然来到妈妈身旁，朝妈妈问道，妈，这兔子养大了自己不吃，可以卖掉换钱吗？第117章，哥哥，我和盼盼也想挣钱。陈章看着妈妈，问得特别认真，因为这个事情他是有特别思考过的。山里兔子鸟啊，什么都很多，平时除了上课之外，就是在家里干活。陈章以前没想过这些，但是现在觉得可以想想，要是这兔子能卖钱，那他上山的多找找兔子洞，没准多抓几只换钱呢。刘月也是听到孩子这么说，明显的愣住。他擦干刚洗过水的手，疑惑的问道，你怎么突然问起这个？我想挣钱。陈章大方的表示，妈，我想挣钱。怕妈妈听不懂，他又重复了遍。刘月大概没想到他会这么说，愣了一下，然后笑道，你个孩子想挣钱，不读书了？不是，我想利用空闲的时间挣钱，我想挣钱。怎么突然想挣钱？不等刘月问起来，丈夫刚好也过来。听到孩子这话，陈忠也连忙问，老四你说什么？爸，我想挣钱，我想问问妈，这兔子要是抓到了能卖钱吗？陈忠听完也是一愣，随后问道，怎么，你想把那4只兔子拿去卖了？这么小谁要啊？不是，陈章脸憋得通红，我只是问这兔子能卖钱不？能卖就可以，我可以自己去抓兔子的。大孩子上山抓鸟，下水抓鱼，那都是常事，兔子也一样。他知道鸟鱼那些也有人要，兔子也想问问。听他这么说，夫妻俩互相看了对方一眼，陈忠才给孩子解释，这别说兔子，你要是能吃的喝的用的，拿出去都能卖钱。真的？听到这里，陈章眼睛都亮了。可他爸爸接下来还有一句话，但是能卖钱不代表能随便卖得出去，人家得需要的时候你卖了才行啊，人家不需要卖给谁？陈章仔细想想也的确有道理，不过他很快又说道，没关系，我到时候找人买。陈章说完，高兴地给爸妈说了声感谢就跑了。他还要去找几个哥哥商量呢。看他跑得飞快，陈忠狐疑道，这孩子怎么突然这样了？想挣钱了吧？刘烨笑道，怎么突然想挣钱了？陈忠依旧不解。刘烨朝自家男人看了眼，能为什么？想挣钱就是想挣钱，心疼咱们呗。说着，刘烨又叹了口气，几个孩子都是好的，咱们是有多能耐，才有这么多听话的孩子。人都说龙生九子各有不同，就算一个娘胎出来的，性格上都不一样的。
有些甚至会染上一些恶习啊，有一些不好的性子。可这几个孩子虽然性格都不一样，老大沉稳，老二聪明，老三阳光，老四沉闷，老五活泼，盼盼更是好。但是不管哪个都是特别好的孩子，孝顺听话，性格都是一顶一的好，学校老师、身边邻居亲戚都说好的那种。陈忠见状，朝媳妇笑道：“那是因为他们有个好妈妈啊，你教的他们好。”刘烨笑了笑，却没应答。他教育是一回事，孩子也要自己懂事，自己长好的。就像老四也不知道怎么突然想挣钱的，不过孩子心疼他们大人也是好的，能知道挣钱不容易，自己愿意去用双手拼搏，比一天天瞎玩瞎闹的好。就是在学习上，他得看着点，不能浪费了学习。前几年恢复高考后，附近也听说有人家的孩子考上大学，那可是祖坟冒青烟的好事呢。孩子大学几年生活费都不用给，学校有，毕业后国家直接给他分配好工作，一家人都瞬间好起来了。刘烨不求荣华富贵，但是也希望孩子一切都好，有个好前程，这样不用那么累。就算考不上大学，但学习好，有文化，在这个社会也比大字不识的人好立足。盼盼不知道四哥哥通过几只兔子，已经和哥哥们开展了一个想赚钱的话题。不只是他，还有二哥、三哥。大哥是一早就已经开始学会自己挣钱，虽然不多，但是买本子买笔什么的都是有钱买的。杨洋偷偷听到这些，连忙跑到盼盼跟前，告诉他哥哥他们在商量挣钱呢。挣钱？盼盼疑惑地看着小哥哥，他知道钱是什么，可以买好多东西，但是他不会挣钱。我也想挣钱。杨洋表示，我也想。盼盼也应道，可是我不会。他苦恼地皱着眉头，随后看向小哥哥，哥哥，你会吗？杨洋也是摇头，我也不会，我去听听哥哥他们怎么说，看他们怎么挣钱。我也去。两小家伙商说完，赶紧朝着兄弟几个人的房间走去。房门虚掩着，隔音不好，里面传出几个哥哥商量的声音。下一秒，杨洋直接推门进去，然后开口就是一句，哥哥，我和盼盼也想挣钱。盼盼也跟着一句，哥哥，我也想挣钱。第118章，盼盼也要赚钱。清脆的声音在屋子里响起，稚嫩却带着坚定。而因为两人的到来，几个哥哥明显愣住，整个房子顿时安静下来。被这么多人盯着，杨洋有些不自在。他拉了拉盼盼身后的衣服，盼盼也紧张，这不声不响的，太可怕了。最后是三哥打破了这一世的安静，他起身说道：“你们多大呢？想这事？去，你们出去玩，不用想这个事。”三哥上前用手推着两人的肩膀，示意他们离开。在几个哥哥眼里，杨洋和那么小的盼盼就是小孩子，可不适合挣钱的事情，好好玩好好乐就是了。你们才多大，想挣钱？杨洋却不甘心，被三哥推着走的同时，急忙反驳：“四哥就大我2岁，都不到呢。四哥是12月出生的，而杨洋他是3月份出生的，两人相差也就1岁多。”可他虽然这么说，四哥那边却开口反驳回来：“你连学都没上呢，字都不认识，怎么挣钱？别看老四才9岁，上的2年级，人看着还沉闷，但是学习是很厉害的。哥哥们学习过的书本他都有看，所以现在虽然上2年级，但是知识储备可不止2年级的储备量。”杨洋听到这却没法反驳了，因为他的确没念书，要到今年9月才上学。而盼盼更没上学，估计连1、2、3、4都不认识呢，至少他还学过。但是听懂四哥哥话的盼盼却突然朝最近的三哥哥说道：“三哥哥，我识字。”他回头朝床上盘坐着的几个哥哥急忙证明：“我认识字的，我认识好多字，我可以挣钱。”看着一脸期待的盼盼，一直没有说话的大哥陈松突然开口：“让他们过来吧，又不是什么见不得光的事。”老三见状才没再赶两人。盼盼脸上一喜，连忙奔跑上前，来到大哥哥面前，然后卖萌般软软的喊一声：“大哥哥真好。”盼盼这话可算是把其他哥哥都得罪了。三哥立马问道：“其他哥哥就不好吗？”“不是。”盼盼连忙心虚的低头。陈松见状立马把妹妹抱在怀里，然后朝老三说道：“你吓唬他干什么？”说完又朝盼盼安慰道：“盼盼别怕，你三哥吓唬你呢。”老三挠挠头，连忙道歉：“盼盼，哥哥不是骂你啊，只是随便说说的话。”“我知道。”盼盼回了哥哥一句。他知道每一个哥哥对他都是好的，他很喜欢这5个哥哥，虽然他们给他的感觉不大一样，但是那份对他的关心和喜欢是能感觉到的。听到他这么说，三哥哥也松了口气，开心的伸手在他脸颊处摸了摸。小家伙在家里养了些日子，脸上肉也多了不少，皮肤又滑嫩嫩的，摸起来的触感特别好。大哥看了眼，说道：“坐下吧，继续说。”于是4个大的哥哥继续讨论他们生财之道。大哥哥说，
他现在在挣钱的事情，除了帮忙割猪草那个同学之外，还有帮一个同学学习，给他提高分数，而且他还会帮忙给对方做作业。现在那个同学的分数也提高了不少，人就是懒，还是不愿意做作业，就让他代劳。虽然这样做被老师发现不好，但是对陈松来说，这也是一笔收入。哥，给人写作业也有钱？老三显然有些吃惊。他们还在小学，跟大哥上的中学不一样，中学的同学来自城里的人多，家庭条件也好，不像农村的孩子，家家户户都差不多，谁都没钱，要是能在地上捡个1-2分钱，那都是天大的喜事了。大哥点点头，也不是经常都有，他家条件好，我给他补习功课，他给的，顺便抄作业的。以后我上初中也给人教抄作业。他刚说完，跟他拥有一张脸的二哥则应了句：你别把人成绩越带越差。老三一听可不认同，我成绩很差。哼，明明很好。你很好。陈琳也不否认这个双胞胎弟弟。的确，比起其他学习一般的同学，老三陈山的成绩的确算是班级里的优等生了。不过在二哥陈琳眼里，弟弟还是不够努力，太吊儿郎当了，整天不好好学习。之后几个哥哥又继续商量别的挣钱的买卖。大哥说了猪草的事情，陈章也赶紧说自己今晚打听野兔子事情后的想法。我觉得咱们到时候可以去河里抓鱼，去山里抓鸟，还有像今天抓回来的野兔子，要是抓到大的，直接给卖了，都有钱。这些都是爸爸妈妈跟我说的。这个肯定能卖钱啊，可咱们去哪里卖？三哥听完问道。去集市上卖。不等老四开口，大哥突然说道。老二也说道，等赶集日的时候拿到镇上卖就有钱了。现在很多大人会趁着赶集日把家里的鸡蛋或者其他自己做的东西拿到集市上卖，虽然这样卖不了多少，却也是家里的一个进项。陈章点点头，我也是这么想的。虽然他也没卖过，妈妈倒是去镇上卖过鸡蛋，卖完就回家了，不知道好不好卖。不过这些对陈章来说并不是最困难的事情，他觉得要是能挣钱，困难点的事情也要去完成。而其他几个哥哥其实也同他一个想法的。盼盼听得迷迷糊糊，但是他不敢开口询问。等哥哥们都说完了，盼盼才问抱着自己的大哥哥，大哥哥，你们说的什么呀？你听不懂没事。大哥哥笑着道。盼盼却不乐意，努着嘴，不好，盼盼也想赚钱，也想帮家里。他知道如果挣钱了，家里就能吃得好，能买好多好东西的。他哪里知道，他那2次捡的金子足够让家里的生活跃上一个度。不过这些大人不会跟小孩子细说，倒是大哥哥知道，不过他知道归知道，却并不觉得那些钱就够花了。老实说，要居安思危，之所以有意外这个词，就是一些超出他们规划范围而发生的事情。哥哥不让盼盼赚钱吗？盼盼一脸无辜的表情看着抱着自己的大哥哥，他知道大哥哥对他好，所以敢这么跟大哥哥说话。说完他又看向其他几个哥哥，二哥哥、三哥哥、四哥哥，盼盼能挣钱吗？杨洋，怎么不问我？看他这撒娇劲，几个哥哥只能乐呵呵的答应着。第119章，兄妹6个抓鱼去喽。关于孩子要挣钱的事情，陈家几个大人都听说了，他们只当孩子就是一时兴起，闹着玩呢，也没管他们。孩子们要是跟大人说起，大人除了叮嘱他们好好学习之外，就是赞同他们赚钱。毕竟孩子高兴就好。大人哪里知道，这几个孩子看着像是3分钟热度，接下来却一直坚持着。第二天，处理好野草的2个水塘就要开始清理水了。虽然放了几天水的水塘，其实还有不少水的，毕竟是没办法把最深窝地方的水都清干净。陈忠一大早去了乡里，借了一架抽水机回来，他还去买了柴油，加在抽水机里头，方便抽水。有抽水机在，抽上个2天，水也差不多了，剩下的那些谁也不能全部去除。这样一来，整个大水塘就变成了一个大泥坑。2天后，正好也是周末，几个孩子都在家里。孩子们知道家里要忙的事情很多，所以一大早他们也跟着大人去了水塘里。盼盼小小的身影紧跟着几个哥哥身后，他们的身上有带背篓的，有带簸箕的，还有带了装鱼的鱼笼的。盼盼也带了个小篮子，是之前爷爷织蜜蜂笼子的时候顺道给他织的，竹篾都还是绿的。盼盼特别喜欢这个篮子，只要跟着大人出来都会提着。篮子不大，它可以装点3月炮或者野桑葚，包括最近挖的那些白毛根。听爸爸昨晚回来说，水抽掉很多之后，水塘里有不少鱼虾，哥哥们昨晚就已经兴奋了。这不，一大早他们就商量着，要是能下水塘里，要去抓鱼抓虾。盼盼一听，自然也不能落后他们，提着篮子跟着。他们到的时候，爷爷奶奶和爸爸都来了，妈妈留在家里做饭和收拾头尾，所以会晚点到。爸爸，看着正在水塘里头被淤泥盖了半条腿的爸爸，盼盼连忙大喊一声。陈忠听到声音，顶着一脸的黝黑皮肤，大声应道：哎，
你们都来了。两个老人在帮忙处理水塘边，给水塘周围的位置给弄几个楼梯，这样上下方便一些。之后再顺便挖点淤泥往岸上去。今年这淤泥怕是处理不了多少，毕竟夏季雨水多，就算他们这边抽干了，有很多泉眼，容易渗水出来，到了冬天会比较好处理。所以他们也只是先把水清一遍，看看里头有什么，然后再将鱼苗放进去，这样能保证鱼的生长，而不会抢占资源。爷爷奶奶看见两个老人，盼盼也连忙喊道。孩子软糯的声音直击大人的内心深处。老人伸着有淤泥的手给他打招呼，盼盼高兴地往他们最近的岸上跑去。因为小腿短，手上还拿着篮子，他跑起路来姿势还有点搞笑。陈章刚一转眼就看见妹妹往爷爷奶奶那边跑，连忙跟上去，嘴里还叮嘱着慢点跑，别摔了。他话刚说完，盼盼一个趔趄，还真的差点摔了。幸好陈章眼疾手快，拉住了妹妹，不过他也坐在了地上。盼盼也吓了一跳，然后赶紧给四哥哥认错，四哥哥对不起。他还关心问道，你没受伤吧？他知道如果受伤是很疼的。陈章倒是没摔疼，连忙摇了摇头，我没事。他就算摔疼了也没事，盼盼没摔伤就行了。他起了身，又关心问盼盼，你没受伤吧？没有，我没有受伤。盼盼转了个圈，让四哥哥看清楚。其他哥哥也过来了，见盼盼没受伤，才算是松了口气。盼盼倒是有些心虚，给四哥哥保证道，四哥哥，我以后再也不乱跑了。他刚才差点就弄伤四哥哥了。看他拼命道歉和那满脸的愧疚，陈章赶紧应道，我没事，我只是怕你受伤了，在这种地方跑得快，都是草和刺，很容易摔伤的。盼盼连连点头，我不敢了。不过陈章又加了一句，如果能保护好自己就能跑，哥哥不怕摔，怕你摔疼了。听着四哥哥的话，盼盼眼眶红红的，不过他憋回去了，然后用双手紧抱住四哥哥。他没说话，只是单纯的抱着四哥哥。陈章被他整个人撞进怀里，感觉心口也被什么撞了一下，闷闷的，疼疼的。三哥这回安慰道，没关系，你四哥没受伤，咱们去爷爷奶奶那里吧，看看有没有鱼。三哥哥的话很快把盼盼的心思转移了，于是兄妹六个浩浩荡荡往爷爷奶奶方向去。他们正在挖淤泥往岸上去，几个孩子过来，老人也停下手上的活。爷爷，水塘有鱼吗？杨洋第一个着急问道。有。陈老爷子连连点头，他指着水塘中心的位置，也是陈中站的位置。你爸说里头鱼不少呢，不大，不过抓回家可以晒干吃了。水塘之前毕竟也养过鱼的，加上水里一般都有鱼虾之类的东西，而且水塘的鱼除了人们抓着吃，也没什么天敌，这繁殖速度也可以，所以除了长不大或者跟着水漫游到别处之外，基本都留在水塘里了。那我们下去抓吧。杨洋激动不已，就连其他四个哥哥也跃跃欲试。不过爷爷告诉他们，这中心的水还深着呢，大的下去还好，杨洋你就别去凑热闹了。不只是杨洋，连老四也不让下去。也就是说，只有大的三个哥哥可以去。而作为几个孩子中最小的盼盼，他低头看看自己的小短腿，再抬头看看大哥哥的大长腿，他好像也不能跟着去哦。第120章，爷爷带盼盼下水抓鱼。盼盼站在岸上看着三个哥哥，最后在爸爸的同意下，高兴把衣服一脱，穿了个小短裤，直接往有水的地方走去。毕竟是农村野大的孩子，水塘每年春2、3月，祠堂门口的水塘就有虾大早上的返黄，他们都会撸高裤子，然后拿着簸箕篮子各种去抓这些虾。所谓的虾返黄是老一辈传来的词，大概的意思就是这些虾每年到这个时候会在连续几天的早上突然跑到距离岸边很近的位置，这个时候只要有工具随便一捞就是一大碗。除此之外，往年村里水塘清理的时候，水抽干的差不多了，孩子们也会跟着下水抓点虾，弄点鱼，他们甚至还会去水沟里钓螃蟹。所以这对盼盼的几个哥哥来说并不是什么难事。盼盼站在岸上羡慕地看着几个哥哥下去，手里拿着鱼篓或者篮子，高兴得不得了。和他同样羡慕3个哥哥的还有4个、5个，2个小的，他们也不能下水。陈章其10个儿也不算矮，但是在大人眼里还是孩子。那你比较松软又深，再加上水可能最深的地方要到他的胸口，所以只可以在边缘处抓鱼的。杨洋也按耐不住自己想下水塘的心思，朝一旁的爷爷奶奶看去。面对他那渴望的双眼，陈奶奶说了句，别看我啊，小孩子不能下水，然后就把脸撇开，不再看杨洋。杨洋只能朝爷爷看去，爷爷也不看他，他干脆拉了拉盼盼的衣服，然后小声问道，盼盼，你想下去抓鱼吗？盼盼连连点头，他当然想。听着水塘几个哥哥传来的笑声，盼盼恨不得一头扎进去。那你去求求爷爷，让咱们下水去，他最疼你了，肯定答应。听着5哥哥压低声音，
盼盼也忍不住压低声音问道：“怎么求？就说咱们也想下去，让爷爷答应咱们。”可是盼盼看了盐水塘的方向，那里的水挺深的，我好像下不去的。杨洋当然也知道这点，就有些苦恼。他抓耳挠腮的，不知道要怎么做才能让大人答应他们下水去。不过他没想出来，倒是陈老爷子看几个家伙着急的模样，突然上前：“想抓鱼吗？”爷爷突然朝三人问。三人也是瞬间愣住。陈章先开口：“爷爷，我们能下去是吗？”“不是下那，去那边。”陈老爷子说着指了一个方向，那是水塘的另外一边的角落，那里是水塘的泉水口，水虽然在不停往外冒，但是又足够小孩子踩进去。陈老爷子给三个孩子说：“去那边吧，我带你们去。”“好耶，好耶！”杨洋听完拍着手掌，盼盼也跟着哥哥赶紧拍手：“好，好，爷爷真好。”老人摸着他的小脑袋，一脸的宠溺。陈老爷子一开始也没想到那里的，毕竟大部分的鱼都汇聚在了水塘中心最深处。但是几个孩子兴致冲冲带了家伙拾前来，结果只能在岸上看着，不免也可怜了些。所以他想了半天，总算是想到了这个地方。刘月过来的时候，老爷子正带着盼盼兄妹三人前往泉水口的位置。见是没什么危险的地方，又有老爷子在看着，刘月摆手道：“去吧，听爷爷的话，不让做的事情不能做。”“好！”三人异口同声。盼盼脸上是藏匿不住的欢喜，往水口方向去的时候，那脚步都是蹦蹦跳跳的。不过下水塘的时候，他还是没法自己一个人下去，是爷爷将他抱到水塘边处。小家伙脱了鞋子，看哥哥他们都把衣服差不多脱完了，他那小短手也准备脱衣服。陈老爷子刚好回头，正好看到盼盼双手去脱裤子，惊得他连忙拉住盼盼：“这是干什么呀？”“爷爷，我脱裤子呢。”小家伙一脸无辜天真的看着爷爷。陈老爷子哭笑不得：“不用脱，不用脱，穿着下去就行了。”可是他低头看了眼衣服，会弄脏的。“没关系，可以洗的。”虽然盼盼也才几岁，性别意识没多少，就算真脱光光，其实也没什么，毕竟还那么小。不过老爷子想到水不深，加上怕风吹多了冷，有衣服在身上会好些，就让他别脱衣服了，直接穿着就行。至于盼盼的两个哥哥，上衣脱了，不过裤子没脱，撸得高高的。盼盼学着哥哥撸裤子，然后在爷爷的帮忙下给抱到有水的地方。这水塘和水沟不同，水沟是有活水一直冲着的，所以底部基本都是小石子，谁也清澈。但是水塘的泥多，谁也浑浊，即便是泉水口的位置也好不到哪里去。当盼盼的脚下去碰到了软绵绵的淤泥，他还吓得脚抖了一下。耳边是爷爷安慰的声音：“别怕，这泥是这样的，踩下去就行了。”小盼盼咽了咽口水，壮着胆子踩了下去。不过他的担心很快就消失了，反而觉得那泥从他脚趾缝挤出来的感觉好好玩。他抬头看着就在面前的爷爷，笑着说道：“爷爷，我不怕。”“不怕就好。这里的水不深，盼盼你可以在这边走，不过就别往那边去了。”爷爷指着另一边提醒着盼盼。盼盼点点头：“好。”至于盼盼的两个哥哥，老爷子倒是没什么好担心的。这里的水很浅，加上淤泥也没那么多，孩子踩下去最多也就到膝盖上方。不过这里虽然有水，鱼却很少，只是这对盼盼来说也足够了。那头陈章和杨洋两人到了水里，也没再管自家妹妹，开始认真抓鱼。杨洋带了个爷爷竹子边的铲谷子的小簸箕，直接把簸箕往水底下沉去，然后一直往前走，试图将水里的鱼赶到自己的烧鸡里头。陈章则拿着更大一些的簸箕，在另一边铲水底里的鱼。他跟杨洋两个方向朝着竹子那边的水沟处去，那边也有一条小沟，他估摸着有不少藏起来的鱼，因为鱼喜欢去比较暗的角落里藏着。盼盼看看四哥哥，又看看五哥哥，他问了爷爷一句：“爷爷，这里鱼多吗？”“多，肯定多。”陈老爷子笑着说道。说着他双手往水底里摸去。第121章，盼盼摸了好多田螺。盼盼歪着头好奇地看着爷爷：“爷爷这是做什么啊？”“呵呵，等一下你就知道了。”老爷子说道。不一会他从水里摸出了一个田螺。“看，这是什么？”爷爷笑呵呵问盼盼。“螺。”盼盼连忙应道。见过水坑里的螺，虽然样式不同，但是他知道举一反三。陈老爷子听了开心道：“嘿，我们盼盼真聪明，这就是螺，咱们叫田螺。水沟那种尖尖的是坑螺，那个不好吃，这个可好吃，又大又好吃。”听到好吃，小家伙眼睛都亮了。他上前2步接过爷爷递过来的田螺，这田螺放在他小手上，直接就能把他的掌心盖住了。好大！小家伙忍不住惊呼。陈老爷子笑道：“这田螺还不是最大的，还
还有更大的，你往水里摸多几下就能摸到了。盼盼把爷爷摸的这个田螺就直接放在他的篮子里，然后学着爷爷刚才的姿势往水里头探去。他运气还真不错，手刚伸下去，对着那些淤泥摸了摸，就摸到了一个。摸到了！兴奋过头，盼盼的声音都破音了。他激动的示意给面前的爷爷：“爷爷，你看，摸到了！盼盼厉害了，比爷爷摸到的还要大呢。”小家伙受到了鼓舞一般，把田螺放在篮子后，继续勤快摸田螺。水虽然不深，不过盼盼弯腰探下去，身上的衣服也湿了。天气热，大人倒也不担心孩子在水里会生病。而盼盼的运气也是真的好，摸了一个又一个，几乎没花多少功夫。陈老爷子也在身旁，往水里也摸了不少。他惊喜笑道：“嘿嘿，往年这水塘里没几个田螺的呀，今年怎么那么多？”就他们祖孙这一会摸到的田螺，已经把盼盼的小篮子装满了。田螺多得有点出乎老爷子的意料，毕竟大队每年都来这水塘把塘水抽干，然后抓鱼摸螺。往年虽然也有田螺，可也没这规模那么多。他看了眼盼盼那已经装满田螺的篮子，又朝不远处的杨洋、陈章两个孙子看去：“你们抓到鱼了没？”老爷子喊道。陈章听到爷爷的声音，连忙回头看过来：“有，抓到了。”他用簸箕抓的鱼都往腰间的鱼篓放去，虽然不大，但是也挺多的。杨洋那边抓的少，但是他正和水里的鱼玩的兴起，爷爷问起来就应着：“爷爷，我抓了好多鱼。”听着杨洋的话，陈老爷子是一个字也不信。他又朝老四喊道：“老四，你要不要过来摸田螺呀？这边水里田螺不少，赶紧过来捡，别抓鱼了。”陈章站定，回头迎着太阳的方向看着爷爷。他本想说不用，不过看着鱼篓里的小鱼，又听爷爷说那边很多田螺，点点头，好。而陈老爷子就是想要孙子那个大簸箕用来装田螺。杨洋看哥哥一走，回头好奇道：“四哥，你不抓鱼了？我先摸田螺吧。”哦，杨洋并没打算摸田螺，他和鱼已经玩上了，还抓了一些虾。他朝哥哥招手：“四哥，你不抓鱼，把你的鱼篓给我吧。”他只有簸箕抓鱼，没地方放，把鱼都放在自己挖的水坑里，到时候再带回去。陈章想着自己也用不上鱼篓，朝他递了过去。杨洋接过鱼篓的时候，还激动小声说道：“我这边好多虾，我抓了好几只了。那你努力努力，今晚咱们家能不能吃上虾，就靠你了。”杨洋连忙点头。陈章随后带着手上的簸箕往爷爷和妹妹那边去，听说有不少田螺，他把簸箕贡献了出来，三人一起装田螺。还真别说，田螺不少，三人顺着水少的边缘就这么一路往下摸，很快就捡了好几斤了。看着烧鸡里头的田螺，陈老爷子开心笑道：“今晚可以吃田螺了。”盼盼听到爷爷的话，也更努力的干活。边缘处的田螺在他们的努力下已经解决了不少，不过水塘里头到处都是田螺，他们这摸上来的只是一小部分。而陈忠带着三个大的儿子在水塘中心则是抓了不少鱼，还有不少虾。他们把所有鱼虾都放在边上的背篓上，这是老二之前背过来的。刘烨听说有不少鱼，也跟着下去帮忙。水剩的还很多，鱼也很多，种类各种，有草鱼，有雄鱼、鲤鱼、鲫鱼等。他们抓了有一会，就有村里的人过来看了。人站在岸上，看着陈家10口都在水塘，连忙说道：“这水塘鱼不少啊，我也下去抓2条。”刘烨一见又是赖子那家伙，心里就不得劲。可毕竟一个村的，他倒也不好说太绝的话，而是说道：“赖子，你别下来了，我们抓了有，我给你送2条吧，别脏了衣服啊。”刘烨这话里有话，赖子虽然不让人喜欢，但也不是傻子，知道刘烨这是拒绝他下去的意思。毕竟他说了句送，也就是在表明这水塘现在的身份。不过赖子虽然懂，并不代表他就甘心这么走。水里那么多鱼，他要那2条算得上什么？他笑道：“嫂子，没事，我不怕脏，我就好久没抓鱼，下去玩会。”刘烨听了心里更不舒服，她朝丈夫示意了一眼，陈忠大概明白她的意思。他甩甩手上的水，然后朝着岸上的方向走去，一边走一边拿鱼。他拿到岸上，直接递给赖子：“来，拿回去吃吧，别下去了，水又浑又脏，我们都是穿了脏衣服来的，不怕。”赖子没接那2条鱼，笑呵呵对陈忠说：“忠哥，你这话什么意思啊？我又不怕脏，大不了回家多泡2边水就是了。还是说你们不乐意让我下去啊？”夫妻俩都来拒绝，这态度不要太明显了。第122章，爷爷，我不累。面对赖子的话，陈忠也没隐藏他脸上的拒绝。太阳太火辣，他眯着眼看着热前方，声音悠悠说道：“赖子，现在这水塘我们承包了，你要下去也没事，反正玩玩，你自己能吃多少抓多少都没事。但是呢，别想别的。”这句别想别的，表明他的态度。
赖子有什么歪心思，陈忠都知道。赖子要是知道这水塘的鱼他能抓，今天晚上他就有可能把他抓得七七八八，到时候随便低价给人卖了去，估计也能卖点钱。可陈忠不能让他这么办。赖子闻言笑道：“忠哥，你这话说的，我是那样的人吗？”陈忠没说话，他把手上的2条鱼放在边上，拿了烟出来，又给赖子递了根，抽吗？有免费的烟，不用花钱，赖子自然不会拒绝。不过他虽然抽上了陈忠给的烟，却并不代表他服陈忠刚才说的话。他猛吸了口，嘴里叹道：“这好烟抽着就是爽。”可吐了嘴里的烟雾，他却声音悠悠地反驳陈忠刚才的话：“忠哥，这水塘要说起来，你承包的并不是之前的鱼啊，这水塘现在的鱼啊虾啊，都是以前的，总不能也算你们的吧？我就去抓鸡条，你们这样做有点过分了呀。”“没过分。”陈忠说道。他告诉赖子，村里这2个水塘承包要不少钱，我跟乡里那边带钱了，鱼苗也要钱的，这喂养各种也是要钱，要力气和时间，所以大队和乡里甚至是镇上都明确说了，从我签下那合同那天开始，这鱼塘就归我的，不管水里有什么都是我的。他说完朝赖子看去，目光中带着一定的威压。所以咱们村里的人想来弄口吃的，我不反对，但是不能打他的主意。陈忠这人平时不爱说话，但是不代表不会说话，没什么脾气，相反，村里不少人都知道他脾气看似温和，遇到事的时候你也别想诓他讹他。更何况他还有个脾气凶狠的媳妇，谁要真来弄他们家的东西，以陈家的性子，只会让你吃不了兜着走。面对陈忠那一脸的气势，赖子到底有些怂的。他笑呵呵说道：“这样啊，怪不得呢。”他摆摆手：“哎，算了算了，我就随便说说，真把衣服弄脏了，我还懒得洗，下去得一身泥味。”最后，赖子拿着2条鲫鱼回去了。陈忠这才又回到水塘继续忙活。他倒是不怕赖子，但是吧，这个村的没必要撕得太难看，而且要是把人惹急了，人家光脚不怕穿鞋，自家也不好过，所以只能软硬并施，让人家的理饶人。之后也有人来，有些和陈忠家还是亲戚。不过陈忠本身也不是小气的人，这水塘真有鱼虾，就算别人不来，他也打算抓多了给邻居亲戚们送点。这邻里间的感情可不就是靠这样维系下来的吗？有人闲着的还会下去帮忙一起抓鱼，还带了往来，将鱼都抓到一个个的背篓或者水桶去。不过水还没抽得太干，这鱼到处窜，所以一早上虽然陈家抓了不少鱼给不少人送了，但是对于水塘里头也只是比较少的一部分。倒是盼盼和爷爷、4哥哥以及后面加进来的奶奶和小哥哥都在捡田螺，岸上放了一堆田螺，在水里放着的簸箕上也装了不少。太阳升高了之后挺晒的，盼盼也捡了好久。那么小个人其实都挺累的。陈老爷子就在旁边时不时注意着身旁的孩子，见他一脸的汗水，连忙劝着：“盼盼，你上岸找个地方休息休息吧。”说着又让一旁的杨洋或者老四把妹妹带上去。可是盼盼这回还捡得兴起呢，抬头就是连忙摇头拒绝：“爷爷，我不累，我还能捡。”虽然是有一点点累，但是盼盼觉得自己没事的，可以继续捡。他这边好多田螺呢，他想捡多点呢。不过最后盼盼还是让小哥哥给带上岸了。他临走的时候还委托着4哥哥：“我那边好多田螺，4哥哥快去捡。”陈章连忙应了声：“好好好，你上去休息吧。”盼盼是1步3回头，看着4哥哥站在自己刚才站着的地方，才稍微的没那么担忧。而陈章也的确在盼盼待着的地方发现田螺比自己站的地方多了。陈老爷子看着这簸箕上都装满了，干脆先挑些回家去。他嘱咐陈奶奶：“你先在这把，我把田螺收回去，等会再拿桶过来好了。”陈奶奶抬头看了眼头顶的太阳，又说道：“时候不早了，我去拿了箩筐过来，再磨一会就可以回去了。这边刘月也把一部分鱼先带回家去，然后顺便做饭。有不少人来帮忙，这样抓鱼倒快了不少。”中午，刘月做了可以说是全鱼宴，一个鲫鱼汤，一个黄焖熊鱼肉，然后又是一个煎鱼，再炒了一盘紫虾。要不是家里有不少空心菜，他也炒了一个，不然真的算是全鱼宴了。大概是累了一早上，加上又是孩子们帮忙抓回来的，一个个吃得特别香。刘月一边吃一边提醒他们：“多吃点啊，多吃点，我煮了很多。”他饭蒸的不算多，但是这鱼真的多。那熊鱼也有好几斤，鲫鱼汤里头更是有5条鲫鱼。他将鲫鱼熬到脱肉，然后再用自己用竹子做的漏勺将鱼骨捞起来，这样鱼肉也能吃。煎鱼用的是花生油，粘的锅还用饭拌了拌，变成香香的炒鱼饭。第123章，盼盼对田螺馋了。所有的菜盼盼都喜欢吃。熊鱼大，所以骨刺不算多，又有妈妈和爸爸给他处理干净再放碗里。不过比起其他的，盼盼更喜欢吃那个用油盐加点酱油炒出来的虾米。
河虾的壳比较软，吃起来的口感会更好，加上又是野生的，味道很不错。刘月看出盼盼喜欢吃，给他碗里加了很多，生怕他营养跟不上。刘月跟盼盼说，饭可以少吃点，多吃点鱼肉，补身体，虾也是。谢谢妈妈。盼盼低头猛干饭。吃饱之后，小孩子收拾碗筷，大人在院子里乘凉，边上种了一棵柚子树，他们就在柚子树下的位置乘凉。柚子已经结了点小果子，每年到了8月中旬，中秋的季节，柚子就会成熟，变成巨大的柚子。哥哥们在忙，盼盼则是跑出去，看大人一边收拾着带回来的鱼和田螺，一边说话。田螺用箩筐装了有2箩筐，将近是满的状态。当然，这2个箩筐并不是家里最大的箩筐，只是这些田螺算下来，估计也有30-40斤了。当然，这重量盼盼是听爷爷说的，具体多重他也不知道。而水塘里还有呢。陈老爷子抽着烟，烟雾在他面前缭绕，他微眯着眼看着在他面前不远处的2个装田螺的箩筐。他说道：倒没有想到有那么多田螺。陈忠看了过去，笑着道：的确啊，不只是这田螺，今年水塘里的虾也多，这鱼虽然不多，但是也挺大的。总的来说，出乎了陈忠的意料。老爷子说，下午再捡一下午，估计就差不多了，得留点田螺让他再继续尝。陈忠点点头，下午忙完就差不多了。到时候鱼抓了后，再把一些塘泥清理出来，这样堆着做肥料，就可以放水，让水塘重新装上水。不过就是不知道那个怎么样。陈忠说道。另一个也在用缺口放水，但是还没用抽水机抽呢，他打算下午拿抽水机去抽，过2天又可以抓鱼了。盼盼听着大人说话，挪着小步子。刚开始他还在妈妈身旁，看着他把鱼虾分开，突然又挪到爷爷这边。陈老爷子一见孙女过来，只抽了一半的香烟突然掐灭。虽然他抽烟，但是孩子面前他还是不会抽太多，更不想烟雾传孩子身上。他们都说抽烟对身体不好，不过他戒不掉，不过可以在孩子面前少抽的。刘月分着鱼和虾，两边各放着一个水盆，虾一个，鱼一个，另外还有一些小鱼也和虾一个水盆装着。他说道：吃不完的这些鱼虾晒起来吧，到时候在罐子里放好，能吃好长时间。陈忠点点头，听你的。下午，陈家一家继续去水塘干活，陈老爷子弟弟一家也来帮忙了。傍晚的时候，陈忠把收拾回来的鱼送了一些给左邻右舍的，又带了一些给村长那边。他要感谢村长给了他这么一个丰盛的鱼塘。村长大概也没想到这鱼塘能产这么多东西呢。他笑道：我都后悔给你养了，早知道我自己养了得了，那么多的鱼呢。陈忠笑道：其实也不多，就田螺不少，至于鱼给各家各分了1-2条，自己家也没剩多少了。大鱼毕竟也是少数的，大部分是各种野生小鱼和一些虾，不过这对外是不好售卖，但是自己留着吃，那别提多香了。村长也说道：我以为这荒下来的鱼塘也没多少东西，没想到倒让你捡到宝了。陈忠连连点头，笑着道：我这算歪打正着了。从村长家出来后，陈忠就在想另一个鱼塘会不会也有这样的惊喜，不过就算没有，其实对他们影响也不大了。而陈家水塘抓了不少鱼虾和田螺，可把不少人眼红的了，特别是之前村长找过的几家，更是悔恨的厉害。有媳妇甚至骂自家男人，那么好的鱼塘咱们居然都不要，荒着都那么多东西，要是真养起来，他们家要发财了。也有男人回骂自己媳妇，当初不是你自己拉着我说不要答应的吗？现在又反悔了。当然他们也有自己安慰自己，说这水塘光田螺多有什么用，这玩意卖不出什么价钱。可谁都知道这也只能是安慰自己的话，谁家见了不眼红，但眼红也只能哄着，毕竟当初是大家不要的。甚至有人阴谋论说村长一早就知道的，只是没告诉大家，给了关系最好的陈忠。可这样的阴谋论也只是自己骗自己，毕竟村长要真知道怎么回事，自己也舍不得给让出去啊。而大部分人其实都是在观望，看陈忠家到时候是不是真能养鱼赚钱，毕竟现在这些东西也只能算是蝇头小利，也许连利都没有，就多吃2顿鱼肉罢了。别人偷偷议论的事情，陈家人虽然知道，但也不在乎。有些人就这样，你家穷的时候吧，人家也可怜你，但是一看你家比他好吧，这心里也不得劲。不过人家也就背后说说，谁家背后不说人，只要不过分就不会去计较这些了。因为上午抓得多，到了下午没那么多了，一家人倒可以早点回家。盼盼在水里摸田螺摸得过瘾，一直舍不得走，要不是妈妈叫他，他还要继续呢。剩下的不用了，留点让他们长了，年底还能来，到时候更好捡。刘月对盼盼说道。盼盼只能一脸不舍地上岸。这边刘月给孩子拿来了清水，给盼盼的双脚清洗干净。盼盼双手扶着妈妈，目光却看着水塘的位置，他在心里期盼着。到了年底，
也能捡好多好多田螺。走吧，回家去。洗好后，刘月牵着他的手，笑着说：“好。”小家伙一蹦一跳，一改当初的怯弱模样。刘月看着他这模样，也是打心底里的高兴。等一家人回家之后，把活不了的鱼都处理干净，各种小鱼和小虾用来晒干。至于田螺，用大水桶装起来，中午的那些早就已经在桶壁上粘着了，伸出触角小心的在水里探索着。因为不能让田螺都挤在一堆，容易死，所以家里能用上的空盆空桶都用上了，还借了不少。盼盼盯着水桶里的田螺，脑海里想着中午小哥哥说田螺的美味，口水都快流下来了。看爸爸在处理，盼盼好奇问道：“爸爸，田螺是什么味的？好吃吗？”盼盼说这话的时候，眼睛都是亮的。他馋了，对田螺馋了。而他在馋着吃的时候，殊不知其他几个哥哥已经有别的想法了。第124章可以卖钱了。田螺好吃吗？在爸爸正愣的时候，盼盼又赶紧问了句，他眼底里写满了期待。听到盼盼这么问，陈忠很快笑着应道：“好吃的，特别好吃。”真的吗？盼盼说着，都忍不住咽了咽口水。他没吃过田螺，好像很多东西他都没吃过。这田螺等泡个2天就能吃的，现在去泥。虽然水塘的水质不错，不过田螺毕竟是在泥底里生长，少不得要用清水泡泡。不过因为田螺太多了，这些个桶啊盆啊装的太多，陈忠最后打算在院子水缸饮水的边上水沟给挖了一个沟，把田螺放进去。田螺多，总不能1-2天就把它吃完的，留在沟里，模仿水塘的特性，能留久一些。陈忠收拾好这些田螺后，把盼盼抱了起来，一边往屋里走，一边解释田螺怎么做的好吃。盼盼听得口水都快流出来了，一双大眼睛写满了期待。他好想吃田螺哦。而比起想吃田螺，几个哥哥这会已经商量着卖田螺了。明天放假，家里那么多田螺吃不完，咱们可以拿去卖掉。老四在几个哥哥跟前提起了自己的建议。家里田螺多，鱼也不少，都是可以卖的。只是这是家里的，如果卖的话，算家里的。当然，这也让陈章看到来钱的路子。家里承包的2个水塘，现在可以卖钱了。其他几个听了后，二哥开口道：“这个得问爸妈，毕竟这不是属于他们个人的东西，是属于全家的。”随后，老三、老四的目光看向大哥：“大哥，这事你跟爸妈说吧，咱们把田螺卖了，能换成钱，总不能都自己吃了吧？”老三陈山朝大哥说道：“其实这些田螺他们都能吃完，毕竟家里10口人呢，再多也吃得完。但是比起吃完，卖掉更好。家里就算不吃这些田螺，也不会怎么样。”老四也把目光看向大哥。面对几个弟弟的目光，陈松点头道：“好，我去问问。”晚上吃饭的时候，陈松吃到一半，朝父母问道：“爸妈，咱们家捡那么多田螺，一下子也吃不完的，要不拿去卖掉吧？卖了也有钱。”陈忠抓着筷子的手微微一顿，朝媳妇看去。刘烨好奇地看向几个小子，一个个紧张地看着他们夫妻俩。“你们都这么想的？”思考了一下，刘烨朝几人问道。陈松点点头，其他几个弟弟也随后点头。老四表示：“妈，咱们今天抓那么多鱼和田螺，一下子肯定吃不完的，水塘里还有呢，要不我们明天拿去镇上卖掉，你觉得怎么样？”刘烨听完，想到明天还正好是赶集日，他其实也有在想这些鱼呀螺呀怎么处理的。像小鱼小虾能晒干放好久，一些现在已经活不动的鱼也都给清理干净，一部分吃了，一部分也是打算晒成鱼干保存。但是这鱼还有很多，大小不一，而且还不止这一个水塘。她朝丈夫看过去，问道：“这些鱼可以卖吗？”陈忠点了点头，轻轻说：“应该可以的，把大的卖了，小的留着晒干。大夏天的，雨水多，自家的确吃不了太多的，就算晒干，也容易潮湿而长没损坏。最好的办法就是卖掉。”最后夫妻俩仔细一商量，刘烨打算明天带着孩子去卖掉这些鱼呀田螺的。听说要去镇上，一个个举手表示要去帮忙。盼盼也举手：“妈妈，我也去。”他哪儿的忙都想帮。看一个个孩子都想去，刘烨思考再三，点头答应：“行，都去，都去。既然要赶集，就要赶早。”天灰蒙蒙的，凌晨4点多，刘烨就起来准备了。除了她之外，还有丈夫陈忠。因为东西多，都要带着去，甚至可能没那么快回来，一卖可能就是1天，所以还要准备早中饭。更何况还有6个孩子都要跟着，要不留下几个吧，让大的带上盼盼去就行了，人多了也卖不好。陈忠在蒸饭的时候询问着一旁干活的妻子。刘烨应道：“那可不行啊，都答应好了，再反悔那不是让孩子心里不舒服，还觉得咱们偏心。”刘烨说：“你没看见他们哥几个都想帮家里赚钱分担吗？这样说，那不是让他们弟兄心里不痛快。
咱们平时因为盼盼在何家受了委屈，多宠着点，但是几个儿子也是自己的孩子，哪能做得太过分？到时候没准还说咱们偏心呢。是，我错了。陈忠连连承认自己的错误，错了就赶紧去把田螺给我弄好，再去找2辆自行车。几个孩子呢？家里只有1辆自行车，到时候他要载着田螺去镇上，大的那几个可以骑自行车带着小的。陈忠连忙应道：行，我这就去。这几年日子好多了，好多人家里早就有自行车的，他们家差不多是村里最迟买上自行车的，还是别人换下的二手。等几个孩子陆续起来的时候，夫妻俩已经把早饭做好，东西收拾好，连自行车也都已经借了2辆，都是跟亲戚家和交好的人家借的。到时候大的可以骑，小的坐着就行。2个老人也起来看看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刘烨让他们去睡，陈奶奶笑道：老了，睡不着了，起来看看有什么可以忙的。能有什么好忙的？你们去休息吧。2老都不听，说睡好了，现在可以找点活干。因为浸泡了一夜的活鱼有不少已经翻肚皮了，2老打算处理干净，然后太阳出来，露水少了就可以晒干了。现在只要不下雨的情况，在太阳猛烈下，2、3天就晒得很干，就可以保存很长一段时间了。刘烨阻止不了，只能让他们别太辛苦，等我们回来也可以忙的。陈老爷子摆着手，没事。而盼盼是一家人里头起得最晚的一个，毕竟他还小，睡眠也不错，摸到点比较难起来。今天起得早还是因为心里记挂着事呢，毕竟卖田螺大事必须重视点。第125章，盼盼射孔转射牛。母女7人趁着灰蒙蒙的天就出发了。他们骑了3辆自行车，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村里的人都去了。而这也是盼盼第一次真正意义上的赶集卖货。他坐在大哥骑的那辆自行车上，身后是同他一样坐在后座上的3个，旁边的2个则是搭载着4哥和5哥。妈妈的自行车也是自家的自行车上用扁担放在后座上，两边的箩筐装着同等重量田螺。除此之外，箩筐上面还放了比较大的鲤鱼、鲫鱼等常见的鱼，就连前面的杠上也有2个水桶等一些杂物，到时候方便找上水泡田螺。因为路不算好走，加上天还黑着，一行人走得不快。幸亏上下坡的少，不用费多大力气推车，所以还算轻松。他们到镇上的时候，天其实还没大亮，但早已经有像他们一样早起赶集卖东西的人。遇到邻村眼熟的人，刘烨会跟他们打着招呼或者点个头。大概是刘烨带的孩子不少，不少人看见了都忍不住好奇问了句。刘烨倒也大大方方表示，孩子想来帮忙，让他们试试。因为也不是第一次卖东西，刘烨倒是知道市场里头哪条巷子人比较多，适合卖东西。不过以前他就卖点土鸡蛋，还有一些青菜什么的，很快就卖完的，加上是自己来的，还没今天那么壮观。他找了地方把3辆自行车放好，再去带了水桶这些比较轻便的东西去找位置。巷子里的摊位是不要钱的，谁来了占个位置就行了，毕竟位置不用太宽敞。找好后，刘烨才去把田螺挑过来。他们把摊位弄好，已经陆陆续续的有人也来卖东西了，都是附近村子的人，互相都有点面熟。随后刘烨又用水桶去找了水，把一部分田螺放进水里，另一个桶的则是放进奄奄一息的鱼抛着，不容易死。另外他还拿了几条鱼摆在麻布袋上，方便人看。大部分人卖的都是一些菜啊，黄豆、豆腐、鸡蛋什么的，像鱼也有，但是比较少。至于像刘烨家这样卖田螺的，基本没有。他们刚摆上，一旁卖菜的大婶放下菜便吃惊问道：这是卖田螺呢？这么多？刘烨笑着应了声：是啊，水塘里捡了点，所以来卖一下。说着他又问大婶：您要来点吗？大婶连忙摆手：不要了，家里没钱。也的确是这样，能来卖菜的也不过是想给家里添补点家用，能省就省了。妈，那咱们这田螺卖多少一斤啊？见妈妈东西收拾好后，一旁的陈松问道。他们卖东西总得有个价钱的。刘烨看了眼摆放的田螺和鱼，说道：这鲫鱼卖3毛钱一斤吧，那鲤鱼、雄鱼那些卖2毛就行了。一般市场价的塘鱼都要2毛5到4毛之间。他们这些鱼来的时候还是活的，现在有活的他也放水里去了，就算刚死也不便宜的。他还带了刀和一块板子，打算到时候有人需要的时候，可以给人把鱼的内脏处理好。那田螺呢？陈松又问妈妈。刘烨思考了一下，说道：卖1毛5吧。末了他又问了句：你觉得怎么样？他也没卖过，市场好像也没怎么见到有，而且就算有，他也没去问过。田螺不像鲫鱼这些被人认为可以催奶补营养的东西，田螺更像是有钱人才会买回去尝个味道的东西。陈松闻声说道：1毛5会不会太贵了？陈松也不清楚，但是他跟妈妈想到一起去了。正这时，突然一个拿着菜篮子的比较年轻女人走到摊位前。
他看了严母子7人面前的鱼和田螺，盼盼正好站在妈妈身后，妈妈蹲着，他站着。看见一个年轻姨姨过来，向来社恐害怕的盼盼，今天却突然一改常态，直接朝着年轻女人开口：“姨姨，你要买田螺吗？我家的田螺特别好吃的。”孩子糯软的童声响起，连作为盼盼妈妈的刘月也被盼盼突然的开口惊讶住。而盼盼在说话的时候，有意的捂住自己长了红斑的那边的脸，笑着看着对方。他把红斑这么一遮，没人能发现他那里有一块红斑。他五官本身就出彩好看，又被陈家养的胖嘟嘟不少，可爱非常，让人一眼就喜欢的感觉。年轻女人也是没想到盼盼会叫卖，开口笑道：“没想到你年纪小小的都会帮忙卖东西。”盼盼被对方一说，心里其实更紧张了。不过他知道现在想要赚钱，必须要把人留下来，所以壮着胆子看对方，又问了句：“依依，你要田螺吗？我家田螺很好吃。”你就会说这句吗？年轻女人笑道。不过她的确让这孩子给可爱到了。她指着面前的田螺和鱼：“你们这些东西都怎么卖啊？正好我买点回去吃。”刘月刚和大儿子商量的价格还没完全定下来呢，突然来了个顾客，反而有些不知所措。他擦了擦手，以克制自己的紧张：“那个田螺卖1毛5一斤，你是第一个买的，算你1毛2，怎么样？”女人点点头：“行吧，那给我称个。”他想了想，比划了一个3斤吧，我们家人多，应该够吃吧。刘月不知道他家几个人，不过有人买自然高兴，赶紧给他抓田螺，用网兜称。而年轻女人也不知道田螺价格，毕竟她平时也不在这里，城里的东西更贵，这个感觉还挺便宜的。不过当刘月准备给他称个3斤的时候，女人突然又问道：“要不给我称个5斤的吧？感觉3斤好像不够，今天家里来人多，弄多点的好。”他想着反正等会有人帮忙拎，也不碍事。说着他又看向一旁的鱼：“这鱼呢？怎么卖？”刘月没想到刚摆上就遇到大顾客呢，一下子要5斤田螺。他连忙问对方：“你要哪种鱼啊？鲫鱼吧？新鲜吗？都死了吗？”“没，还没完全死的，家里带出来是活的，这里不好弄，所以才这么摆着卖。你要是要鲫鱼，我卖3毛1斤，我还可以给你宰了。”他带了菜刀和木板，几个小子在，连最小的洋都会杀鱼的，他们都可以帮忙。女人觉得鲫鱼价格还不错，又说是村里弄来的，便点头要了3斤。只是买完后，女人却苦恼道：“哎呀，这些东西怎么装啊？”她带了篮子来的，但是还要买不少东西，田螺可不好装。刘月在家就想到了这点：“我这里有东西。”那是个装菜用的简易篮子，没有把手的。家里之前有很多这些无用的，他来的时候想到了这点，所以带上了。只要把这个放女人篮子里头就行，要是嫌弃田螺会沾上别的，他们还有野浴液盖着。听说有这些东西，女人倒忍不住夸道：“你们想的挺周到的。”第126章，妈妈，我想去嘘嘘。女人给了钱就走了，而天都还没大亮，自家就收入1块5，可把刘月和几个孩子高兴得。卖钱了，老四最是高兴。他想，这证明村里的很多东西都是可以卖给城里的人的。城里人工作好，有钱，这是乡下人没有的，但是他们有的东西，城里人也未必有。孩子的目光渐渐坚定，而这1块5也鼓舞着娘儿7个的士气。盼盼更是被妈妈和5个哥哥鼓励了一番。被鼓励的小家伙眼睛都在闪着光，他无比的激动，但是只能用笑来表达自己的激动。而在心里，盼盼希望自己再接再厉，能帮上更大的忙。看妹妹这么积极帮助家里，几个哥哥也没闲着，他们只要看到有人经过，立马开口询问要不要买田螺和鱼。社牛的老3和老5大喊着他们鱼多种多样，还有好吃的田螺。就连向来话少的大哥二哥2人也跟着社牛起来。孩子们一个个都吆喝：“哪里还有刘月什么事？”他都被孩子这阵仗搞得有些不好意思。不过也正是因为那么多个孩子在身边，又这么大声卖力的吆喝，好多人都被吸引了目光。而有1个2个人上来询问，就有更多的人好奇过来看。羊群效应在此刻就体现得淋漓尽致了。人多了，机会也多了，一个个都会好奇问上一句：“这田螺怎么卖？这鱼怎么卖？”孩子那么多在身边，一个个都给顾客回答了价格。有人嫌贵，问2句就走了；有人看别人买，又有孩子在夸着好，也动心买了鱼回去。至于田螺，之前说卖1毛5的，后来改成1毛2了。虽然也有人嫌贵，但是可能是人太多来观望了，所以买的人也有不少。而陈松看那么多人挤在摊位，把摊位都围困住了，有些想买的人都挤在外面。他想了想，跟妈妈说：“妈，要不我去对面那里再支个摊？”刘月正好也发现这问题，点头应道：“那行，你去吧。”陈松带了老3、4去帮忙，留了老2和杨洋在。至于盼盼，看哥哥要忙，
也上前找着机会看看能不能帮忙。而支撑2个摊后，叫卖依旧响亮。盼盼在妈妈和大哥2个摊位来回跑着吆喝，他担心别人看到他的脸会害怕，就一直手捂着脸，用他的真诚和夸赞来吸引顾客。而也不知道是不是盼盼在的缘故，每次不管他在哪个摊位，人总是会多一些，而且买的人都是好几斤那样买的。陈松这边没有称，在老四的提醒下，给了旁边卖李子的大婶2斤田螺，借了他家的称。随着时间，他们家的田螺和鱼都卖了不少，不过他们带来的也不少，加起来好几10斤。小镇的购物能力毕竟有限，在随着时间太阳逐渐升高，出来赶集的人就少了，基本都买完回家去了。不过也剩下的不多，所以刘月打算坚持，尽量卖完才回家。中午，他们挪了位置，刘月把饭盒的饭菜拿了出来，分给孩子们吃。只是盼盼刚吃上没多久，就跑到妈妈跟前，有些羞赧地说道：“妈妈，我想去嘘嘘。”盼盼早就想去嘘嘘的，但是之前忙着，盼盼也不急。现在突然停下来吃饭，倒是急了。可偏偏这时候有个认识的人来买鱼，刘月招呼上，只能朝一旁的老二说道：“老二，你带盼盼去嘘嘘吧，我这得忙一下。”“行。”陈琳放下碗筷，牵上妹妹的手，走，二哥带你去嘘嘘。毕竟是在城里，不能跟乡下那样随处找个地方给孩子解决问题。陈琳正想着带盼盼去哪里解决，盼盼则给哥哥说道：“哥哥，我知道哪里能嘘嘘，有厕所。”陈琳也正好想去，知道盼盼曾经在镇上生活，便点点头，让他带路。市场里头有个公厕，平时周围居住的人解决这些大小方便就是去公厕处理的，偏僻些的则是各种河流渠道什么的。不过上公厕要钱，一个人要1分钱。陈琳庆幸自己带了钱，兄妹俩交了2分。男女厕是分开的。陈琳本来想带盼盼去解决卫生的，可盼盼表示自己能解决。好吧，那你进去小心点。现在的厕所和几十年后的厕所还是有区别的，简陋还臭烘烘，但是至少方便1、2。盼盼来过一次公厕，不过当时是不用钱进去的，而这次他倒是轻车熟路的解决了卫生出来。只是当他走到外面等二哥哥的时候，居然遇上了何家的乐乐。第127章，盼盼压制乐乐。看见乐乐，盼盼蓦地一怔，脚步下意识往后退。虽然盼盼和同龄的乐乐接触不多，但是每次看到乐乐，他心里都有一种说不出的紧张感。乐乐也看见盼盼了，他先是愣了一下，大概是没有想到会在这里遇到盼盼，可下一秒他却突然朝着盼盼走来。盼盼下意识后退：“就是你这个丑八怪，抢了我的爸爸妈妈！”乐乐尖声喊道。随后他朝盼盼手腕上本该戴镯子的位置看去，却发现手镯没戴。他上前直接拽着盼盼的手：“你戴的那个东西呢？去哪里了？”盼盼被他抓着，连忙后退，嘴里喊着：“你放开我，你放开我！”乐乐哪里愿意？此刻他想到自从回到这个家过得不开心，就觉得这一切都是盼盼造成的。他占据了他原来的家人，原来的家人还给他买镯子，听说还买了裙子。“你的手镯呢？给我，给我！”看着盼盼手上没手镯，乐乐有些奇怪。其实盼盼就那2天戴了一下，后来就没戴了，因为他听到别人一直说他害怕，就让妈妈收起来。虽然妈妈告诉他不用怕，不过盼盼还是打算自己在家里看看就好，不带出去了。当时作为妈妈的刘月，面对孩子的顾虑也能理解，倒没有再劝说。而倒是有人看盼盼手镯不戴了，说有可能他们买的是假的，孩子刚回来，给孩子图个开心呢。还有人说是买了后又卖掉了。不过刘月没给人解释这些，爱怎么想怎么想，那么多张嘴堵不掉。而正是这样，盼盼今天出门也没带手镯的。乐乐见他手上的手镯不见了，自然质问盼盼：“你那个银镯子拿出来给我，给我！你放开我，你放开我！”盼盼被他拽着，哪里乐意，拼命挣扎。他又不是傻，虽然生性胆小，该反抗也会反抗。两人虽然身材比例不同，乐乐健壮一些，盼盼瘦弱一些，但是可能因为以前经常干活，回到陈家也经常走山路帮忙干活，力气还是有的，加上他聪明，会用办法画着巧劲，所以此刻2个孩子互相拉扯，实力有些不相上下。乐乐性子不好，向来都是想要的东西都想得到，而在何家这些日子，他更憋着一股气，可不就想往盼盼身上撒，那手直接往盼盼脸上抓。盼盼自然不可能给他随便抓，他又不傻，他力气大，但是乐乐身子比他壮，盼盼知道这么打是不行的，于是他揪准机会，直接拽着乐乐2只手，让他不能动弹。一边控制着，盼盼还不忘说道：“你不能打人，你不能打人的。”他把人控制得死死的，完全没有给乐乐反抗的机会。“不许欺负人！”盼盼喊道。要换了以前，盼盼可能不敢这样做，
但是现在在陈家变化不小，加上乐乐先招惹的他，为了不让自己被欺负，只能用双手控制着乐乐的手，不让他动弹。你放开我！你放开我！乐乐大喊。他大概也没想到自己比盼盼块头大，却被他给控制住了。两孩子争执的时间也不长，也就短短的10-20秒的功夫。就在这时候，就在附近溜达的张局看到了这一幕。你干什么？张局上前，一下子将压着乐乐双手的盼盼给拽开。盼盼被他拽得往后踉跄了2步，听着张局嘴里传来的毒骂：“你这死孩子，干什么呢？”盼盼往后退去，在厕所耽误了一会，陈琳也正好在这时候走了出来。陈琳直接上前护在了盼盼身旁：“你凭什么打我妹妹？”他亲眼看着张局上前拽盼盼，等他反应过来，盼盼已经被他拽开了。陈琳说话的功夫，小细节用手拉着盼盼往身后去，试图保护妹妹。二哥哥，盼盼轻唤了声。他的确不敢和张局有任何正面接触，他怕了这个人，打心底里的害怕。即便爸爸妈妈一直说让他别害怕，遇到什么事情找家里人哥哥他们帮忙，可这种从骨子里渗透进去的恐惧，即便此刻被二哥护在身后，也无法消除。乐乐这会也仿佛找到了靠山，赶紧大哭起来，指着盼盼大哭：“二哥，是他先打我的，你还帮着他！”说着又朝张局那边哭喊着：“妈，他打我，他打我！”张局虽然不喜欢女儿，但是比起丑八怪的盼盼，乐乐就是他的亲闺女了。想到前几次遇到对方母亲所吃的瘪，张局脾气上来了：“你能耐了是吧？还敢打人！”张局气冲冲上前，盼盼吓得赶紧后退。他面前的二哥直接挡住了张局的进攻：“你想干什么？还想打小孩吗？”虽然他只有13岁，但也算半个大人了。平时他少言寡语，看着在家里没什么存在感。对盼盼，他也不像杨洋那么热情，老四那么关心，但并不等于他不在乎盼盼。从知道盼盼和乐乐调换后，陈琳就已经慢慢接纳盼盼了。知道盼盼在何家受到各种不公平的待遇，甚至是虐待，陈琳跟其他家人一样，都是心疼妹妹的。他也疼爱过乐乐，也曾经以为乐乐就是他亲妹妹。可事情发生之后，加上乐乐的行为，何家的算计让他已经失望透顶，所以他毫不犹豫挡在妹妹面前，即便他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张局明显被陈琳的声音喝住，顿了一下，而乐乐也很快反驳道：“是他先打我的，是他打我，二哥，你怎么可以帮他？”这是自乐乐离开之后，陈琳第一次见这个曾经的妹妹。只是此刻的乐乐早没了在陈家时候的模样，面容变得凶恶，人也瘦了不少。他不知道乐乐经历了什么，但是想到盼盼在何家的遭遇，他反而更生气。张局也说道：“听到了吗？你妹妹这丑八怪先打人的，快道歉！”“哥哥，我没有。”躲在二哥身后的盼盼摇了摇头，尽量大声的反驳。他看了眼乐乐，说：“是他先打我的，他要我的银镯子。”只2句话，陈琳就清楚了。听到了吗？这才是事实。陈琳说道。张局可是一个字都不会信。他笑道：“盼盼是什么样的人，你们不清楚。我养他前后都5个年头了，可比你们清楚，他就是一个撒谎精，嘴里没一句好话。小小年纪不学好，以前在我们家就是这样，长得丑，性子也不知道像了谁。”“我没有。”盼盼依旧反驳。他虽然害怕张局，但还是坚持自己的话：“哥哥，我没有撒谎，我说的都是真的。”“那我说的也是真的。”乐乐也坚持道。“你就信他？二哥，你怎么变了？”“变的是你。”陈琳冷漠道。虽然厕所外面榕树下的位置人走动不多，不过双方的争吵还是吸引了群众前来围观。看双方吵得激烈，有人问了句：“怎么回事？”张局立马说道：“教训孩子呢，你们别看了。”而就在这时候，乐乐眼睛滴溜一转，在大家都讨论的时候，突然朝着陈琳身后的盼盼冲了过去。他想袭击盼盼，毕竟刚才被压着了，这回必须打回来。他挥动着双手朝盼盼身上抓去，不过他的举动却被陈琳眼疾手快的发现。他拿手一挡，乐乐那2只手化作巴掌，直接打在陈琳手臂上。乐乐用了全力，所以那2巴掌打得特别响。陈琳只感觉手臂上传来疼痛，然后下一秒，他的1巴掌也打在了乐乐脸上。乐乐直接被打懵了，即使陈琳没用很大力气。张局看到这一幕，直接被点着了怒火：“还敢打我闺女，反了天了！”他庞大的身躯气势汹涌地朝着陈琳扑过来，直接抓着陈琳的衣领：“不许打我哥哥！”就在他要抓着陈琳准备教训一顿的时候，盼盼突然冲上前，在他大腿上狠狠咬了一口。伴随着盼盼的咬，张局同时惨叫一声：“啊！”他下意识地举起大巴掌，直接朝盼盼脸上甩去。干什么呢？而也在这个时候，一只手恰好抓住了张局挥下去的手。盼盼抬头，当看到抓住张局手的人的时候，他破音大喊：“
周叔叔，第128章，张局要完了。周阳也没有想到会在这里遇见盼盼。周阳朝他笑了下，也顺势甩开了张局的手。甩张局的时候，他顺便往那一站，护在了2个孩子面前。他问道：“这是发生什么事情了？怎么你一个大人要对2个小孩发那么大的脾气？你谁啊？”张局被甩了手，同时也质问道：“你什么东西？管我们的闲事？”张局喝道：“不管我是谁，你都不可以这样打人。”周阳语气严肃地说道。他身旁还站了个年轻男人，看到这一幕，连忙询问周阳怎么回事。他还提醒周阳，张主任那边的人估计也快到了。周阳朝他应了句：“认识的人，咱们等会再走。”年轻男人点头，这是他的上司，自然听对方的。而周阳则是想着其他事情没这事情重要，他需要把这事情处理好才能走。他庆幸对方刚才那一巴掌没打在盼盼脸上，因为那女人使了特别大的力气，即便是周阳抓住对方的手，也感觉到那力量。要是这巴掌真打盼盼脸上，孩子脸就算不毁，也要肿疼许久。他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女人有这么大的胆子，随便打人。张局也没想到有人会来多管闲事，而且从盼盼的语气，感觉他们是认识的。他立马拿自己身份威压：“你谁啊？你知道我是谁吗？我的事情你也敢管？”年轻男人见张局这么骂周阳，连忙上前：“你这人什么意思？”莫等年轻男人说完，张局快速说道：“我男人可是昌盛制衣厂1部的车间主管，你是什么东西？敢管我的事？”听到这个名字，周阳眉头皱了一下：“昌盛制衣厂？哪个昌盛制衣厂？”张局笑了：“这淮东镇有几个昌盛制衣厂？”张局看他脸色变了，还以为他害怕了，自然骄傲自豪道：“我可告诉你，整个淮东镇我还没见过比你还嚣张的人，我的事你也敢管？”周阳听到这里，眉头皱得更紧了。他看了眼盼盼，又看张局，眼底里满是疑惑。他问道：“你的丈夫叫什么名字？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张局笑道：“你是什么东西？有什么资格问我？”他朝身旁的年轻男人问道：“小曹，1部的车间主管叫什么？”年轻男人低声应道：“叫何风，就是早上接咱们的那个人。”何风？周阳有些意外，又问张局：“所以你的丈夫叫何风？”“是啊，怎么了？”张局显然对他们知道他男人有些意外，不过还是特别嚣张的样子。周阳显然有些惊讶，他看看盼盼，又看了眼张局。他记得盼盼说过，他爸爸是淮东镇昌盛制衣厂的人，叫何风，所以当时听说这么个人后，他让当时的制衣厂主任给人提拔了一把。这不会是一个人吧？怎么害怕了？张局得意说道。小曹连忙回了他一句：“该害怕的人是你。”小曹跟着周阳好几年了，是周阳一手提拔的助手。他知道何风的事情，因为是周阳跟他说他去处理的这事，何风他也见过。当时制衣厂的主任似乎还问了一下原因，小曹不清楚领导的情况，只说让他们好好照办。而没想到今天居然在这里遇到了何风的妻子。张局也被小曹这一喝给喝愣住了，他并不清楚怎么回事，可心底里却在打鼓，仿佛有什么事情要发生。他连忙问小曹：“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声音都结巴了。周阳也没给张局理解的机会，只说了句：“事情我已经知道了，这事情得好好处理。”“你什么意思？”张局紧张地看着周阳。周阳五官端正俊秀，穿着各方面显着绅士和温润，可张局却总有种害怕的感觉。周阳应道：“你不必知道什么意思，既然你的丈夫是何风，那这事情就和你丈夫一起处理吧。”张局还是不懂怎么扯到他男人身上，不过他没来得及多问，周阳朝小曹说道：“你去把何风还有张主任、李厂长都叫过来吧。”“好。”小曹说完就去办了。昌盛制衣厂距离镇中心不远，小曹骑着自行车一下就没影了。而到了此刻，张局似乎才发现事情好像有点严重。这个男人不单只知道他男人的名字，还知道张主任、李厂长，那2个可是连他男人都要巴结的领导，怎么这个年轻男人说找他们的话那么轻松？你是什么人啊？张局这回连声音都是颤抖的。周阳倒是好心，应了他一句：“你既然是何风的妻子，应该知道你丈夫今天同一位领导吃饭吧？”听到这里，张局整个人顿时一僵，他瞳孔倏然睁大，一下子呆在原地。下一秒，他一屁股坐在了地上，整个人都懵了。“妈！”乐乐连忙上前关心，可张局愣着不动。张局只感觉脑瓜子嗡嗡的响，因为刚才面前男人说的那番话，让他想到了早上何风上班前对他说的话。厂里今天来了个大领导，我中午不能回家吃饭，晚上可能也不能那么早回来，
得去伺候着，到时候李厂长和张主任都得去。张局当时还问了句：什么领导啊？这么大面子，连厂长主任都得巴结不成？何峰哼了声，回了他一句：厂长主任在他面前算什么？他的能耐能直接把厂长主任给调职，你说够大不？这么厉害？张局说着，还劝说着丈夫：你可要好好伺候着这个大领导，没准以后你还能升主任呢。何峰笑了笑：对，我就这么想的。我听厂长说，那领导对我很是满意，我觉得我努力，明年张主任退休，我没准能顶替他的位置。听到丈夫这么说，张局连夸自家男人厉害。何峰当时还告诉了张局，这领导很年轻，是从香港那边过来的，不过老家也是这边的，早年家里搬迁到香港那边，现在发财了。张局听了直夸，这领导年纪轻轻的就这么厉害。他还一再叮嘱自家男人，可不要在外人面前耍什么不好的脾气，这是张局少见的温柔和懂事。可他想过那个大领导的模样，却从没有想过和面前帮着盼盼兄妹俩的男人联系起来。而对方现在知道那么多，就算不是那位大领导，估计也不会是简单的人物。张局想到这里，脑子就像被什么炸了一样，他心里只有一个想法：要完了。第129章，何峰要完了。看着张局一下子瘫坐在地上，盼盼只有一脸好奇和无辜。他朝二哥哥问了句：哥哥，怎么了？陈琳摇摇头。不过以他敏锐的嗅觉可以知道，来帮他们的人不简单，把张局这个坏人给吓住了。现在他只有害怕。周阳只看了一眼张局，随后就把目光转移到了盼盼，问道：盼盼，你没事吧？盼盼摇摇头：周叔叔，我没事。他倒是把关心的目光落在二哥哥身上，二哥哥刚才被乐乐打了。周阳顺便问了盼盼具体怎么回事。盼盼给周叔叔说了，是乐乐想抢他的东西，然后还打他，然后哥哥帮忙，乐乐妈妈也帮忙，就这样了。小孩子描述的语句不是特别通顺，不过周阳还是很快理解透彻。周叔叔，谢谢你。说完后，盼盼对周阳真诚的感谢。刚才要不是周叔叔，他就要让张局给打了。想到这里，盼盼就会想到以前在何家被张局打的场景。像这种巴掌，张局没少打。盼盼疼，他怕疼，所以周阳的帮忙算是让他躲过一劫。周阳冲他笑了笑：不用谢，叔叔是应该的。只是周阳还有不明白的事情。他记得盼盼之前说过，他是被调换的，何峰是他原先的爸爸。可为什么何峰的妻子，也就是盼盼之前的妈妈，却这么对他？心底里有疑问，周阳也不想留着下次再问，直接把盼盼抱了起来，问道：盼盼，你之前跟叔叔说过何峰是你爸爸，但是被医院护士恶意掉了。面对周阳这话，盼盼也反应了一下，才反应过来。他点点头，不过他很快又解释，他现在不是我的爸爸了，这个也不是我妈妈了。周阳有些吃惊，眼前的妇女还真的是第一次遇到盼盼的时候他口中说的另一个妈妈张局。二哥陈琳见状也帮忙解释了句：我妹妹小时候跟何家的孩子被护士调换了，现在换回来了。怪不得上次在县城遇到盼盼的时候，盼盼跟他解释有两个妈妈，他当时也没多去理解。不过现在看来，盼盼曾经的养父母家对他并不好，特别是他看张局那模样，就不像是个好母亲，和上次遇到的盼盼亲生母亲完全不一样。周阳也算是见识广的人，看人还是能看一二的。不过周阳还是朝盼盼问了句：那你以前这爸妈对你好吗？盼盼这回不说话了：特别不好，他们虐待我妹妹。陈琳更是气愤说道。说这话的时候，陈琳还把恶狠狠的目光投在了张局身上。听到这，周阳还有什么不明白的？他以为虽然是调换了孩子，但是之前的夫妻也该对盼盼好才是，可没想到原来是这样。在他们说话间，小曹也把三人带来了。小曹是半道上遇到了他们也正好要去请周阳吃饭的大饭馆。李厂长见了他，连忙问周阳，小曹也没说什么，就让李厂长把何峰他们也带过来了。于是公厕对面的榕树下站的人更多了。也许榕树也没想过，他树底下有一天会聚集那么多人。周先生，李厂长赶着急忙的脚步上前，笑容堆满了那张胖乎乎的脸。只是打完招呼，李厂长看着这阵仗，有些摸不着头脑。周先生，这是？周阳朝他点头打了声招呼，随后看向李厂长身后的两个男人。李叔叔，哪位是何峰何主管？一声李叔叔，周阳可谓是给足了李厂长这面子。这个，李厂长也不管怎么回事，连忙把何峰拉了过来。这大领导身份可不一般，他作为厂长，那都是要恭恭敬敬的。何峰也是一脸蒙圈，听到厂长的话，赶紧上前两步，紧接着他就看到了一张张熟悉的面孔。不等他害怕汗颜，
耳边是周阳询问的声音：“何风同志，这位是你的妻子吧？”周阳示意何风去看已经愣坐在地上没起来的张局，看到自己的妻子在看盼盼，何风心底里拼命打鼓，张了张嘴，却一句话都说不出来。还是李厂长提醒着：“何风，周先生问你话呢。”何风这才点点头：“是，那是我的爱人。”“行，知道了。”周阳确认完身份，就没再问什么。何风吓得冷汗涔涔，在这个大夏天的，只感觉浑身发冷。他想上前去拽起张局，问问怎么回事，可在那么多领导面前，却动也不敢动。倒是李厂长关心问道：“周先生，这是怎么了？”周阳语气轻松地说道：“没什么，只是没想到，我以为和主管家风良好，莫想到是这个样子的。”虽然只询问了盼盼几句，但是周阳已经明白这和家是什么样的妖魔鬼怪。这也让他知道，当初第一次见盼盼的时候，他那瘦弱的样子，手上还有各种奇怪的淤青和伤口。他当时被超出自己认知的事情惊吓到了，心里虽然对盼盼有疑惑，但是也没多想。而那孩子也着急着回家了，就更问不到了。可现在，好像之前一切的疑惑，现在都解开了。何风听到这句话，只感觉心坠入了寒冰深处。他连忙说道：“周先生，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我可以解释。”“不用。”周阳说着，朝李厂长说道：“不早了，我还没吃饭，咱们先去吃饭吧。”他说完，睨了何风一眼，又加了一句：“何先生就不用去了。”这次他的称呼从何主管变成了何先生。“好，好。”李厂长连忙应道。李厂长以及没说话的张主任跟任经一眼，一听就知道了周阳话里的意思。他们把目光落在周阳怀里抱着的孩子身上，虽然不清楚来龙去脉，但是显然这事情和他怀里孩子有关系。周阳示意他们可以离开后，又朝盼盼问道：“盼盼，你吃过饭了没？”第130章，何风他要完了。听到周阳询问吃饭的问题，盼盼先是摇摇头，随后又点了点头。他是准备要吃的，然后就想来嘘嘘，没想到遇到这种事情。周阳听出他的意思，说道：“既然没吃，和周叔叔去吃顿饭吧，正好周叔叔也饿了，一起吃。”说着，他朝陈琳也说道：“你是盼盼的哥哥吧，也一起吧。”陈琳却迟疑着没动。他看了眼盼盼，给他说道：“妈妈还等着咱们回去呢，家里也有饭。”虽然看出周阳是认识自家妹妹的，而且人还不简单，但是陈琳觉得盼盼需要回去妈妈身边才安全。张主任一听，对他笑着劝道：“家里的饭菜哪有饭店好吃啊？孩子，还是一起去吃吧，饭点鸡鸭鹅鱼肉，还有海鲜哦。”陈琳没说话，好吃的东西她自然想吃，但是更想赶紧把妹妹带回去。他们出来好一会了，妈妈肯定着急的。孩子眼底里的担忧自然瞒不过周阳，他问陈琳：“你妈妈也在这附近？”陈琳点了点头：“那带我去找你妈妈吧，我跟她说，你看行吗？”陈琳迟疑了一下，最终点了点头：“好。”随后，周阳让李厂长他们先和小曹去饭店，自己则去找盼盼妈妈说清楚：“你们先吃着，不用等我。”“行，那我们先去。”李厂长点头应道，嘴上应着，可李厂长想，领导都没来，他们哪里敢先吃饭？倒是何风看他们一个个要走，又是看周阳，又是拉李厂长和张主任。李厂长直接甩开他的手，脸色冷下来，咬牙切齿说了句：“何风，你想害死我？”张主任则是笑眯眯地劝说何风：“我劝你现在最好别乱来啊，否则你会更不好过的。”张主任是出了名的弥勒佛，对谁都笑眯眯。何风看着他，一脸的愤恨。他不喜欢张主任，张主任也不喜欢何风。以前李厂长喜欢何风，他也不好多得罪，可现在不同，他明年就要退休了，想让侄子顶上的，可何风的存在感不低，他之前还担心何风会顶替他这主任的位置，不过现在看来何风是无望了。至于他侄子能不能拿到，还得看他能耐了。何风看着一个两个都不帮自己，脸都绿了。等人散去，何风看向身后的坐在地上还在发懵的张局，他一把拽住张局，不过还有其他人在，直接大吼一声：“你干了什么？”紧接着何风怒红着双眼，一巴掌打在了张局脸上：“你究竟干了什么？”何风从来没有像今天那么生气，他知道自己要完了，因为他的妻子，他要完了。张局被打懵了，抬头看着何风，最后大哭起来：“我也不知道，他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他不就是和盼盼兄妹俩起了点争执吗？怎么闹成这样了？”张局哭得稀里哗啦，何风更是烦躁。周围还有那么多人，理智稍微回归了点，他直接拽着张局往其他没人的地方走，好好问问张局怎么回事，好让自己挽回这一切。可他并不知道，他再怎么质问张局，都怕是挽回不了了。这边盼盼
被周阳亲自抱着走的。他想下来的，可周叔叔笑着对他说：“不着急，叔叔抱着你吧。”盼盼没办法，只能点点头，应了声好。一边往市场的方向去，周阳一边询问盼盼兄妹俩事情。盼盼告诉周叔叔：“我和妈妈来卖鱼和田螺的。”知道周阳是能亲近的人，盼盼也不惧怕周阳，跟他说了家里水塘抓田螺的事情。田螺很多，家里吃不完，所以就卖掉了，能赚钱。原来是这样啊！周阳笑道，看着可爱的盼盼，突然想着自己要是有个这么可爱的女儿，那该多好。两人说说笑笑，很快就到了刘月带孩子摆摊的位置。还没到目的地，盼盼远远瞧见妈妈和哥哥他们，指着他们对周阳说道：“周叔叔，那是我妈妈，还有我哥哥他们。”那我们过去吧。刘月这边也正在奇怪两个孩子怎么去那么久呢？毕竟孩子要是去尿尿嘘嘘什么的，应该很快的。不过他转念一想，孩子说嘘嘘未必只是解决小方便，可能还有大方便什么的。他就又等了一下，毕竟他还有二哥帮忙照顾。不过盼盼那边其实也没耽误多久时间，前前后后算下来大概也就30分钟左右的功夫。只是等得久了，刘月心里也担心，他连忙朝对面的老大喊道：“老大，你去看看老二和盼盼怎么还没忙完。”只是刚说完，他又说道：“算了，还是我去看看吧，这俩孩子干嘛呢？”他的手在腰间的围裙擦了擦，急忙起身去找。不过他刚走2步，那头被周阳抱着走来的盼盼连忙大喊一声：“妈妈！”看着被一个熟悉面孔抱着走来的盼盼，刘月连忙上前，认出是周阳。刘月有些意外：“周兄弟，怎么是你？”刘月喊道。他不知道怎么称呼周阳，想着他比自己小一些，叫一声兄弟应该可以的。看着刘月，周阳也赶紧喊了声：“嫂子，又见面了。”听到妈妈和周阳的对话，陈琳这才确定周阳和盼盼真的是熟悉的。刚才他不愿意让周阳把妹妹带走，就是担心周阳万一是坏人呢。虽然周阳也帮助了他们，但是妹妹已经跟他们错了4年的时间，好不容易现在回来了，他不希望又弄丢了。想想盼盼以前在何家的日子，他只希望这样的情况不会再出现。一边给刘月说自己半道上遇上2个孩子的事情，不过他没说孩子遇到张局的那些事，这些事不该他一个外人来说。周阳一边说着，一边放下盼盼。刘月赶紧上前牵着他的手，关心询问。不远处就是刘月他们卖田螺的地方。周阳看着前头，问他：“我听盼盼说，嫂子带孩子来卖田螺呢。”“是啊，是啊，不介意我去看看？”周阳礼貌道。“不介意，不介意。”刘月哪里会介意？高兴还来不及呢，赶紧给周阳引路。第131章，周阳请客。看周阳过来，刚才蹲着或坐着的几个哥哥也站了起来，他们也是第一次看见周阳。男人身上穿着整齐好看，人也长得俊气，自然吸引了他们的注意力。而水桶里还有一部分田螺和几条鱼。刘月知道周阳是个有钱人家的孩子，看着这脏乱摊位，面对周阳有些拘谨。“我们卖鱼给买的人杀好，所以有点乱，还臭。”“没事，我不介意。”周阳笑着道，“我小时候就喜欢抓鱼，然后自己杀好，就让我爷爷给我煮着吃。”他上前看了水桶里的鱼和田螺，剩下不多，这是快卖完了。“是。”刘月连忙点头，“不多，所以卖了一早上，也快卖完了。”看着太阳正火辣，几个孩子即便在树荫下也晒得一身汗。周阳突然开口道：“嫂子，要不这些鱼和田螺卖给我吧？”“啊？”刘月以为自己听错了，还问了句：“周兄弟，你要这些？”“正好家里也爱吃鱼，田螺我也好久没吃了，平时在城里可见不到那么好的鱼，更别提田螺了。”听周阳说要，刘月笑道：“嗨，周兄弟，你要是不介意的话，这些都送给你，都是不值钱的东西。”刘月不确定周阳是出于什么目的买的，不过既然对方要，他也不打算收这钱，毕竟上次他们那金项链还是周阳花高价买了，他一直感激着，想着有一天回报。刘月说着，赶紧让2个小孩去摘点新鲜大片的叶子，用来垫在篮子底下，不容易漏水。那几条鱼也都已经处理过了，用草绳一串，放在篮子上面正好。这篮子和之前送人的篮子不一样，是家里带来有提手、放称和菜刀等东西用的。“来，给你。”他也不称了。周阳连忙说道：“嫂子，你们挣钱不容易，还是称一下吧。”“不要，就自家鱼塘的，不要本钱弄的。你要是喜欢吃就拿着吧，别嫌弃就好。”周阳本想拿钱的，但是看刘月那么大方慷慨，自己也不想撇得太清楚。他笑着接过：“那行，那就谢谢大嫂了。”“不客气，应该是我们谢谢你才对。”拎着篮子，周阳笑着道：“对了，我正好和几个人一起去饭店吃饭，听说盼盼也没吃，
想带着他们兄妹俩去吃的。小孩说你就在附近，所以先来问过你的。他示意刘月已经卖空的摊位，要不嫂子，您陪他们一块去，反正离这不远的。听到这话，刘月有些不好意思，那怎么好啊？他们2个小孩子跟着你，那不是耽误你的事吗？刘月告诉周阳，家里有准备饭，盼盼说想去方便，才耽误吃饭的。我们都有饭，正好吃饱就回去了。没事没事，既然没吃，一起去吃吧。你们吃饱的也可以有个地方歇息歇息。周阳大方表示，他也知道，就算刘月准备了饭菜，也肯定没有大饭店里那么丰盛。刘月知道周阳好心，可他不好接受。可周阳却说，你看你都把田螺和鱼送给我了，我请2个孩子去吃顿饭也是没事的，咱们不要太见外，你看好不好？周阳热情邀请。刘月平时嘴利的一个人，今天也词穷了。他干笑着看了看盼盼，孩子只留给妈妈一个无辜的小眼神。最终刘月点头答应，那好吧。随后刘月他们把东西收拾放到自行车那边去，就带着几个孩子跟着周阳前去饭店。盼盼被周叔叔牵着走，2人有说有笑。孩子怕生，但是却对周阳亲近，这是让刘月很意外的。不过孩子愿意亲近别人，做妈妈自然高兴。只是刘月以为周阳说的饭店只是一个小饭馆，没想到居然是全镇最大的饭馆。当来到门口的时候，刘月愣住了。几个孩子也看到这个和平饭店的时候，有些错愕。和平饭店里面很贵的。正在这时候，老三突然说了句，他有同学家里条件好，在和平饭店吃过饭，一顿饭好几块钱呢。老大和老二也听说过，至于老四老五虽然没听说过，但是看门口这招牌，这装修的豪华，也知道不简单。刘月更是清楚这点，连忙问周阳，周兄弟，你是在这里吃饭？对啊，全镇就这家装修的还算不错的。他笑了笑，又补了一句，嫂子别担心，不用咱们付钱，吃就是了。啊，可是，没事，走，进去吧。不等刘月迟疑，周阳直接抱着盼盼往里头走。饭店里头，一张八仙桌上，李厂长和张主任、小曹3人坐着面面相觑。茶水他们喝了是一壶又一壶，不过谁也没点菜。大人物都没来，李厂长也不知道周阳喜欢吃什么，自然不敢乱点。他们也问了小曹关于何风的事情，小曹表示不大清楚，但是知道何风得罪人了。只一句话，李厂长也知道怎么处理这事。他点点头，我知道了，然后安静地等着人来。当周阳走进来的时候，3人只见他手里拎了个菜篮子之外，还牵着个小女孩，是之前见过的那个小姑娘。除了他们2个之外，身后还有一群人。李厂长3人见状，赶紧起身迎接。周先生、李厂长和张主任上前道。周阳对李厂长说道，让服务员再弄个桌给盼盼他们坐。盼盼指的自然是他手上的小姑娘。李厂长立马会意，眼神示意张主任去办。张主任也不敢含糊，连忙让服务员在他们旁边不远处安排了一张桌子。呼啦啦母女7人被引到了八仙桌前。刘月既尴尬又紧张，他看着周阳，周阳倒是轻松的让服务员拿来餐牌，然后递给刘月，嫂子，你们看看有没有什么是想吃的东西。刘月接过餐盘，一脸紧张，这我们吃过了，就不用吃了吧？没事，你们点吧，想吃什么就点什么，吃过了也可以再吃点的。这不好吧？刘月尴尬不已，已经有些后悔来了。第132章，哥哥，这虾怎么那么大？倒是一旁的李厂长见了，连忙上前劝说道，大妹子，没事，你们点吧，我付钱的，随便点。他知道这母女几人虽然穿着简单，但是能让周阳这么对待的身份肯定不简单。他要是能把事情办好，也算在周阳面前留下好印象，这样今天何风家的事情也不会迁怒到他身上。而在李厂长和张主任等人的劝说下，刘月是只能无奈的点头答应。好，那我们看看。嘴上这么说，可刘月看了菜单上的名字，虽然认不全这字，却也能大概猜到是什么菜。而看了价格后，他却一个也点不上来了。周阳看出他的窘迫，带着笑意问了句，嫂子，是不是人多，一时间不知道点什么吃了？刘月点点头，我没怎么下过馆子。这菜，他尴尬地看向周阳，那你应该对这里的菜不熟悉了，要不我来代劳给你们点几个吧。周阳应道。刘月想说不用的，可看着大家都处在这里，也着实尴尬，只能硬着头皮点了点。而周阳点菜，他直接看了眼餐牌后，对着服务员一通指，这个，还有这个。听着周阳这豪迈的架势，刘月赶紧说了句，周兄弟，就2个孩子没吃，不用点很多的。没事，吃完还可以带回去的，不浪费。最后周阳还让服务员一人上1瓶冰镇的汽水，还有水果等。点完后，周阳其他3人也没在桌子前站着，
把空间留给母女7人。看着周阳离去的方向，刘月既无奈又抱歉，说好要感谢对方，怎么变成对方请他们吃大餐呢？看着周阳4人离开后，除了二哥之外，其他几个哥哥都不可思议地看着盼盼。杨洋连忙好奇询问：“盼盼，你怎么认识那个叔叔的？他好厉害，连厂长都要巴结的人，可真厉害。”盼盼说道：“带周叔叔出去，然后认识的。”出去哪里？一旁的4哥疑惑道。盼盼说：“周叔叔迷路了，盼盼帮了他。”哦，因为盼盼还小，也解释不了太清楚细节。不过几个哥哥也算听出来，盼盼帮了这个很厉害的叔叔，现在叔叔请他吃饭。而孩子们也只以为是比家里吃的要稍微好一点的饭菜，可没想到，当那些一个个都是带肉的菜上来的时候，孩子们眼睛都瞪大了。这么多！看服务员还在上菜，刘月止不住震惊。周阳点了什么菜没说，就一个这个那个的，可没想到居然那么多菜，而且都是肉，鸡鸭鱼猪肉都有，一个梅菜扣肉，一个白切鸡、卤鸭、黄焖猪肉加咸菜，还有青菜和白灼虾，另外还有一个鸡参汤。刘月震惊的眼睛都快掉地上去了，几个孩子更是狂咽口水。即便他们吃过了，但是此刻面对那么多好菜，只觉得肚子咕咕叫，好香啊！盼盼嗅着味道，看看妈妈，又看看几个哥哥，肚子咕咕叫，却没动筷。等到那最后的汤和白米饭都上了，服务员说了句：“菜上齐了。”刘月终究是接受了这一事实。这菜上都上了，刘月虽然无奈，也只能示意几个孩子：“吃吧，都吃吧，别饿着了。”妈妈开口后，几个孩子这才拿起筷子。不过虽然嘴上很馋，几个孩子还是很有礼貌的，大的小的让妈妈吃，让妹妹吃，让小的吃，互相谦让着。就算他们夹到自己碗里的菜很好吃，他们也不会狼吞虎咽。妈妈说过，吃饭的样子不能太丑，别跟恶鬼扑食一样，特别是在外人面前更不能这样，不然别人会觉得他们没教养的。盼盼手短，筷子使得还不够利索，所以他碗里的菜都是哥哥和妈妈给夹的。一旁的4哥哥还给他包了大红虾，这是盼盼第一次吃那么大的红虾，一边吃他还问哥哥：“哥哥，这虾怎么那么大？”“我也不知道。”老4说道，“这是海里的虾。”大哥帮忙应道：“环海虾，还有海鱼、龙虾那些。”“哦，这样啊。”盼盼不懂，但是他知道这个红虾好吃，包好的肉沾点酱油就很好吃了。而刚吃没一会，杨洋就说道：“妈，咱们吃不完的，可以带回去给爸爸还有爷爷奶奶他们吃吗？”“当然可以。”刘月应道。菜的量大，饭也多，母女虽然有7人，但是也是吃不完的。而刘月也没想到，杨洋平时看似馋嘴的很，却没想到吃着饭的时候还会记挂着家里的人。他欣慰看着孩子：“你们先把肚子吃饱了，剩下再带回去吧。”除了这7个菜之外，服务员接着上了一种叫汽水的饮料。汽水用玻璃瓶装着，一人一根管子。这是汽水吗？老3看着面前放下来的装着橙色液体的玻璃瓶。服务员点头：“是的。”冰镇过的汽水，手只是碰了瓶壁，就一股冰凉触感。盼盼用手抓了一下，冷得连忙躲开。他朝妈妈说道：“妈妈，真是冷，好冷好冷哦。”“是冷的，用冰箱冻起来，能不冷吗？”盼盼点点头。他知道汽水，也知道冰箱。他喝过，是邻居婶婶请他喝的。那时候何家的姐姐经常喝，他们有钱就去店铺里买了2瓶，但是却没给他买。盼盼每次只能看着姐姐喝，羡慕得不得了。后来是邻居家的婶婶看他没有，给了他半瓶，他就尝过味道了，那味道好好喝。妈妈，很好喝的。盼盼朝妈妈激动说道。刘月点点头：“你快喝吧，好喝多喝点。”刘月说着指了他面前这瓶：“妈妈这瓶等会也给喝，不过你要把饭吃饱才能喝。”盼盼却摇摇头：“不用，盼盼自己有，盼盼够了，他才不喝妈妈那瓶，一人一瓶，刚刚好的。”第133章，叔叔先走了，下次去看你。面对这么好喝的汽水，其他几个哥哥因为舍不得喝得太快，都在一小口一小口的抿着。他们尝过之后，一股透心凉的感觉，终究止不住的激动。好凉啊，好爽快啊！毕竟大夏天的，又在外面热了那么久，即便在饭馆里，几个孩子还冒着汗的。这饮料顺着喉咙进了胃，凉飕飕的感觉，可不就是凉的爽快吗？杨洋喝得眯着眼睛，特别得意，好好喝呀！他还把自己瓶子递给妈妈，示意妈妈喝。妈，你也快尝尝。面对几个孩子脸上露出的激动心情，作为母亲，她也高兴。好，我也尝尝。刘月接过，喝了一小口，不打算喝多。杨洋倒也不是那种独吃的人，见妈妈喝得少，连忙说道：“妈，你再喝点，再喝点呗。”“妈，我这里也有。”老2也示意自己的。“我自己有。”刘月只能无奈道：“
你们自己喝吧。看着孩子喝饮料这么激动开心，刘月也是感叹万分。孩子们的快乐其实就这么简单，只要一家人和和睦睦的吃点好东西，就是这样的。不过孩子们的举动也给了刘月一个提醒，得挣钱，得让这几个孩子都能吃上喝上好吃好喝的东西，不能让他们受委屈。母女7人因为只负责吃饭，也不像周阳那边一边吃饭一边谈事，所以吃得比较快。看孩子都吃得差不多了，刘月让老大老二看着几个弟弟妹妹，然后起身朝着柜台的方向走去。他打算去付钱。这么丰盛的一顿饭，刘月终究觉得让周阳请有些过意不去。可当他到柜台的时候，收钱的姑娘却笑着说道：“你们桌的钱啊，李厂长那边已经买了。另外，李厂长还让我们在厨房给你们准备了一份，让你们带回家吃的。我刚准备去跟你们说呢。”啊！刘月震惊不已，他以为周阳那边吃的比较慢，付钱也没那么快呢，没想到让人那边早就付了，还给他们准备了同等的菜带回家。这又吃又喝还要拿，刘月哪里做得出来？心里只觉得惭愧。他连忙问对方：“那菜能退吗？我们吃不了那么多的。”姑娘笑了笑说道：“嫂子，厨房菜都准备的差不多了，现在退怕是退不了呢。那别的客人点，给人上也行的。”对方依旧摇头，为难道：“嫂子，您别难为我了，这菜李厂长特别交代的，都特别做好的，您就放心吧。”刘月哪里想到，这就出门卖个田螺，结果又是吃又是喝，还要拿那么多好吃的回家。不止如此，几个孩子快吃饱的时候，人家把打包好的菜给他们后，还送上了夏天最长的这解暑西瓜。西瓜也是冰镇过的，又煞又甜，孩子们很是喜欢。这西瓜上也上来了，不吃也浪费，刘月也只能硬着头皮吃了下去。而周阳这边虽然一直在和李厂长他们聊天和吃饭，但是毕竟他是这群人的老大，都要顺着他，他说话的空当就会朝盼盼这边多看2眼。见母女几个差不多吃饱了，周阳也起身走了出来。这次李厂长他们几个没跟着，只有周阳一个人过来。嫂子，饭菜还合胃口吗？周阳上前问道。看见周阳过来，刘月连忙站起来，他表现得很是拘谨和抱歉：“周兄弟，你说你让我们盼盼吃个饭就吃个饭吧，怎么还整那么多？这我都……”刘月都词穷了，不知道怎么来表达自己的不好意思。周阳却说道：“你别不好意思，这一顿饭也花不了多少钱的。”“哪里不多呀，可多了呀。”刘月想，这就是有钱和没钱的差距吗？一顿饭估计要几块甚至10多块，对他们家来说是一笔巨款，但是对周阳却只是9牛1毛。周阳看了眼桌子上打包好的盒子，问道：“厨房已经给你们准备好了？”刘月点点头：“我本来想让服务员把菜退了，非说已经给钱了，做好了，让我带回家。”“周兄弟，这我不好拿，要不你拿回去吧，我们哪能吃那么多呢？”“不用。”周阳笑着道：“这是李厂长那边给你们准备的，不是我准备的。既然是他的一片心意，那就收着吧，我带回去也不方便。”吃饭的时候，李厂长告诉他了，他去找了服务员，让服务员另外准备了同样的菜打包好，让刘月母女几个带回家去。周阳当时听了，没说好也没说不好。李厂长这么做，其实就是知道他们母女几个于他而言很重要，所以想要巴结，更是为了巴结周阳。周阳知道，不过他并不打算阻止。听周阳这么一说，刘月更为难了，这都什么事啊？吃那么多拿那么多，他得多不好意思啊。周阳则说道：“嫂子别忧愁，也就一些饭菜，带回去可以吃，我来这边也没给你们准备点什么，今天就算是请你们吃顿便饭而已。”刘月是听了不知道该怎么笑得好，这哪里是便饭啊？就算是大过年的，家里一顿也整不了那么丰盛的饭菜，而现在还是2顿的饭菜呢。他本来想着把其他没吃完的菜用自家的饭盒打包带回去就行了，结果饭店整了这么一出。周阳又看了眼一旁的盼盼，盼盼一手拿着个汤匙，抬头仰望着周阳。见周阳朝他看过来，小家伙马上露出笑容看着他。周阳喜欢他的笑容，甜得很，看一眼就感觉整个世界都很美好。他忍不住在他小脑袋揉了揉，说道：“盼盼吃的怎么样？”“他吃得很开心。”刘月笑着应道。盼盼也摸着自己的小肚皮，对周叔叔说：“盼盼吃得好饱，谢谢周叔叔。”他知道是因为有周阳，他才能吃到那么多好吃的。爸爸妈妈说过，别人对他好，要记得说谢谢，要感恩。他不知道感恩是什么意思，但是他会说谢谢。孩子这么可爱礼貌，周阳忍不住又摸了摸他的脑袋，吃饱就行。他说：“要是还有什么想吃的，告诉叔叔。”盼盼摇头：“不吃了，我把这个伤吃掉就行。”这个鸡参汤浓香诱人，盼盼之前吃了半碗，现在吃饱了，妈妈又给他倒了半碗，剩下的给其他哥哥喝完。他吃得慢，用汤匙一口一口慢慢咬着。本来四哥哥想帮他喂的，可盼盼觉得他是大孩子了，可以自己吃饭的，就没让四哥哥喂。周阳点点头：“行，那你慢慢喝点。”随后，周阳又很抱歉地告诉刘月，自己等会有事，
让刘月他们吃饱后自己回去。我可能要去处理点事情，不能送你们了。刘月是连忙的摆手表示不用，不用，不用，我们吃饱就回去了，你忙你的，不用管我们。周阳说完刚准备走，突然想到什么，又问刘月，对了，嫂子，你之前说你家在哪个村？明和村，明和村，明天的明，和气生财的和。行，我记住了。见他这么说，刘月想着对方怕是想到村里玩玩，他又说道，你要是来我们村里，就说找陈忠，我男人叫陈忠，盼盼的爸爸。好，我都记住了，谢谢嫂子。不谢，不谢。周阳说完，拍拍盼盼的小脑袋，说着，叔叔先走了，下次去看你。好。第134章，你女儿救的周先生。等周阳走了后，刘月这紧绷的状态才放松下来。他没想到周阳居然问那么详细，他们家在哪？不过想到周阳要是去家里，正好也可以好好款待他，不能光吃别人的，拿别人的好处。至于他们7人，刘月见吃的差不多了，就把其他剩饭剩菜都放到自家饭盒，然后打包带走。吃饱喝足，母女7人开开心心回家去。等母女7人离远了，和平饭店转角处，何家夫妇这才走了出来。何风看着盼盼和母亲哥哥离去的背影，陷入沉思，他们怎么会在这里？而且盼盼和那个周先生又是什么关系？为什么那个周先生对盼盼好像很熟悉的样子？何风想不明白，只能又看向和平饭店里头的情况。他打骂了妻子一顿后，又气又烦，但是他知道自己能不能继续在工厂干下去，就看这个周先生给不给他机会了。发生这样的事情，他就在想，自己不再去想张主任那位置，就是一直当个主管也好啊，管理着那么多人，拿着那么高的工资，而且有那么多的补贴和好处。想到有可能失去，何风心仿佛被千万只蚂蚁咬着。他把张局拉走之后，越想越慌，还是决定来和平饭店看看。他不敢进去，于是拉着张局在外头等着，等人出来。张局现在只剩下慌张，他更不知道盼盼和丈夫口中的大领导是什么关系，但是他能感觉到他们很熟悉，熟悉到让他害怕。咱们不进去吗？张局问丈夫。何风黑沉着脸反问道，你进去试试，看看能不能把领导的气消消。张局一听更难受了，他哭丧着脸解释，这不关我的事啊，就乐乐让盼盼和他哥哥打了，我作为他妈去帮一下而已。再说了，那两孩子你是没看到他们多么的没礼貌，盼盼还咬了我一口，他们还什么事？你给我闭嘴！何风气愤喝道，打断他的话。张局吓得一哆嗦，他到现在也并不觉得自己做错了什么，都怪盼盼，都怪那孩子，就是他都像那扫把星一样，每次家里有点什么好事，总会出点什么岔子。就像现在明明都回了陈家，那倒霉催的还是传染着他们。之后夫妻俩又等了有一会，终于吃饱喝足的周阳和助手小曹从饭店走出来。看见周阳，何风立马拽了一旁张局的手，快！他还不忘提醒张局，刚才教你的别给我忘了。张局点头，我知道怎么做了。两人都想挽回局面，所以必须表示深刻地认识到错误。可他们哪里知道，周阳早就从盼盼和二哥哥口中听说了不少盼盼以前在何家的事情，现在他对何风夫妻俩没任何好感。他脚都还没踏出和平饭店，就看见外面的夫妻俩。他朝小曹说了句，别让无关紧要的人来打扰我。小曹也看见夫妻俩，点了头。所以当何家夫妻俩冲过来想求着周阳解释情况的时候，小曹眼疾手快的直接拦住他们的路，然后让周阳直接骑着自行车先离开。周先生，你听我们解释啊！何风急的眼泪都出来了，一脸的委屈。张局也大声喊着。见周阳一走，何风更急了，他看向小曹，曹先生，你帮我向周先生解释解释好不好？何风朝小曹哀求。可小曹看周阳一走，也赶紧推上另一辆自行车。他朝何风冷笑道，解释什么？何风被问的也是突然一愣。是啊，解释什么？怎么解释？而就在他正愣的时候，小曹跨上自行车，离得远远的。何风追赶不上，嘴里还喊着曹先生。紧接着后面走的李厂长和张主任也出来了。何风立马又改了哀求的对象，他直接拉住李厂长的手，急忙喊道，厂长，求求你救救我吧，你救救我吧，求您行行好。何风这辈子没求过几个人，即便是李厂长，他平时也没有求过他什么。可李厂长见了他，直接把手甩开。李厂长咬牙切齿地说道，何风啊，何风，你差点都害死我了，现在还求我救你。哼，李厂长啊，这事情我可以解释的，求你给我个机会吧，让我跟周先生好好解释解释吧。他可不想这么白白的失去了那么好的工作。张局见状也赶紧求
他哭得稀里哗啦，表示自己可以弥补，可以挽救，不管让他做什么都可以，只要这件事情能原谅他们，能过去。李厂长冷哼一声，直接甩开他的手，别求我，然后就愤然离开。求李厂长求不了，何风又把目光放在了张主任身上，他满眼通红，流着眼泪的握住张主任的手，张主任，你帮帮我吧。张主任被他那握住摇晃了2下，感觉脑袋都晕了。他脸上依旧是笑呵呵的，嘴上却拒绝道：何主管，你别为难我了，我就是个小主任，李厂长如果都帮不了你，我更帮不了你啊。可以的，你可以的。何风急切说道。他说着就要给张主任跪下了，痛哭着：张主任，我何风这辈子没求过几个人，我现在求求你帮一下我吧。你也不用做什么，就是帮我联系一下周先生，让我跟他道歉，给他解释清楚，您看行吗？我求求你，我求求你，就这么一个要求。何风痛哭流涕，一脸的可怜和后悔。可即便夫妻俩一副认错态度很好的样子，张主任却也没那慈悲心。他为难道：何主管，你也别为难我了，我人微言轻，这事情也不是我决定的，而且吧，你们也是真的。后面那句话张主任没说完，但谁不知道意思呢？何风妻子做得太过分了，让周先生那边很生气。何风一听知道是说盼盼的事情，连忙又解释：这事情我可以解释的，我媳妇还有我孩子都可以给盼盼他们道歉的，我们都可以的，只要周先生能原谅我们，让我们做什么都行的。张主任却摇头笑笑：不是的，不是的，毕竟也都快退休的年纪了。他看整件事情脉络清晰，并不是周先生生气，更多的是周先生生气何风的家人这么对待那母女等人。他说道：我也不知道你们是怎么得罪周先生的，我只知道啊，那小姑娘啊，是周先生都要尊敬的人，你们啊，做错了。张主任一边说着，还摆摆手：这事情啊，恕我无能为力，如果你们要寻求原谅啊，我觉得你找我不如去找本人吧。他本身能工厂做到主任，人就不可能简单，他不好招惹，也不爱惹事。何风得罪大领导，这和他又没半毛钱的关系，他为什么要帮忙？不过提醒一下也是可以的。至于何风他们怎么做，张主任可就管不了，人家要是能原谅，他这边做与不做都能原谅。相反，如果何风真能被原谅，他这提一嘴对何风来说没准是救命稻草，以后还能记着点。听到张主任一说，何风眼睛突然一亮，他似乎明白了，连忙对张主任感谢着：谢谢张主任，谢谢张主任。只是当张主任走了2步之后，却突然想到了一个事情：哎，对了，你听说你好像有个几岁的女儿吧？对对，有的，有的。何风连忙点头，以为张主任说的是乐乐。我觉得你可以带上你女儿去找周先生，我听人说起过，去年冬周先生来这边的时候，是你女儿救的他，也许他可能会念在这个份上，给你一个机会。张主任说完就走了，而何风听完后却犹如晴天霹雳。第135章，何家晴天霹雳，陈家开心。张主任以为何风还有别的女儿，这事情他也是之前不知道哪里听说，说周阳是被何风的女儿所救，所以李厂长也是在小曹的暗示下安排的工作。不过具体怎么回事，他可不知道，现在也不过随口一说。可他哪里知道，他口中何风的女儿并不是乐乐，而是盼盼。去年何风跌坐在地上，震惊的眼神看着张局，张局也是才反应过来，去年的时候他们还不知道盼盼不是亲生的，而何风也是去年冬突然竞争过了另一个更厉害的人，直接当上了主管，当时还不少人不服气。可何风那时候觉得自己是凭实力当上的，李厂长还对自己青睐有加。而如果时间线这么一对，何风突然知道自己为什么突然被李厂长看上了，他大喊着：原来我当上主管是盼盼的功劳啊！张局也是不可置信地看着何风，怎么会是这样的呢？成也盼盼，可败也是因为盼盼了吗？被夫妻俩震惊的盼盼此刻已经踏上了回家的路程。7个人卖完了2筐的田螺和鱼，还带着香喷喷的菜，再带2个大西瓜回去。西瓜是盼盼看路边上有人卖，眼睛直勾勾地盯着，被妈妈发现后买下的。盼盼坐在大哥哥车子的后座上，抱着大哥哥的腰，听着身后的4哥哥哼着歌，后面跟着的是2哥和3哥，而这次5哥哥则和妈妈一个自行车。田螺那些卖完后，妈妈的车也就轻松了，只剩下可以驮一个人。盼盼不会唱歌，听着4哥哥的哼着歌，也跟着哼了2句。听妹妹哼的不准确，陈章还教了他正确的歌曲哼唱。田间小路是孩子们的欢声笑语。等回到家里，家里没人，爷爷奶奶和爸爸都去水塘干活去了。盼盼翻下自行车，便着急问道：爸爸他们没回来吗？刘烨把自行车上的箩筐放下来，笑道：估计在水塘里呢，没那么快的，家里忙的事情还多。那我去找爸爸。盼盼说道：
我要去捡田螺。虽然卖田螺的钱盼盼没摸到，但是他知道卖田螺卖了很多钱呢。他想力所能及的去帮忙。刘烨劝道：捡什么呀？刚回来不热呀，休息一下吧。盼盼却用手将额前的头发一擦，笑着道：妈妈，我不累。他这次到镇上去就是吃喝玩乐，什么都没干。要说真干了什么，就是吆喝了2声，连鱼都还是哥哥他们杀的。刘烨也知道拦不住孩子，摆摆手：行吧，去吧。他让大的带盼盼去，老大，你带盼盼去吧。不只是盼盼和大哥哥去，其他几个哥哥也表示要去。刘烨无奈的摆手：去吧，去吧，都去吧，我等会也去。他回来还要把东西收拾一下，特别是这些菜，这么热的天可不能让它变馊了，得收拾好。既然要去水塘，盼盼就换上了其他比较破旧的衣服，挎上自己的篮子，跟在几个哥哥身后前去。另一个水塘的水还没抽完，第一个水塘还有鱼可以收拾上来。盼盼他们到的时候，水塘在村里一些亲戚的帮助下也处理的差不多了。至于田螺，陈忠还是让孩子们跟着捡了一下，毕竟家里的田螺都卖完了。只是盼盼还有别的事情要跟爸爸说，也没多大的心思捡田螺。等人差不多都离开了，盼盼这才上岸来到爸爸面前，偷偷告诉他：爸爸，家里有好多好吃的东西。陈忠双手还带着泥呢，听到这话愣了下，笑道：哦，什么好吃的东西啊？盼盼赶紧把中午吃过的那些好吃的东西透露给爸爸听，还说了大海虾的事情。陈忠听得一愣一愣的，还问盼盼：你们去哪里吃的呀？怎么有这些东西？大海虾他当然知道，只是家里这条件可吃不起。陈忠自个儿倒是吃过，不过是几年前去很远的地方帮人收稻谷的时候，人家主家给他吃的，就2只，要不是因为回家太远要放坏了，他都不打算吃的。盼盼应道：是周叔叔给我们吃的。哦，就之前跟你说的那个我和盼盼遇上的周兄弟。正这时，刘烨走了过来，给丈夫解释道。陈忠立马明白过来，他问道：你们又遇上了？至于具体的细节，刘烨也是先把事情处理完后，一家人准备回家才跟丈夫说的。当听说2孩子被何家欺负的时候，陈忠咬牙切齿：他们何家欺人太甚，下次让我见到何风，我非把他打一顿。而这种机会，陈忠没想到很快就要实现了。第136章，盼盼也心疼爸爸。晚上的一顿丰盛晚饭，让陈家几个没去的人吃惊且吃饱。爷爷吃这个，奶奶你吃这个。孩子们把有肉的东西给2个老人家去，2个老人乐呵呵的吃着。听说盼盼喜欢吃虾，陈忠将自己碗里的虾包好了给盼盼。可他刚把第2个虾包好，准备放在盼盼碗里，小家伙却盖住碗口，并且一脸严肃说道：爸爸，我不要，你自己吃吧。哎呀，没事，你吃。可盼盼还是摇头。陈老爷子见状，朝儿子喊道：孩子让你自己吃就自己吃，盼盼孝顺，你也别让他寒心。盼盼点头，并且解释了句：我吃过了，中午吃了很多的，现在也吃了很多。这回反倒是陈忠有些不好意思的说道：好好好，我吃，是爸爸没盼盼懂事了。盼盼却又摇头，是爸爸心疼盼盼，盼盼知道。末了又加一句：盼盼也心疼爸爸。盼盼知道爸爸每天早起晚归是很累的，他们小孩子在玩，但是大人都是在忙的。他好多次听到爸爸偷偷说腰疼腿疼，还有爷爷奶奶妈妈他们都也是的。陈忠吃着虾，明明沾了酱油的味道是咸的，但是吃进嘴里莫名就变甜了，孩子给的甜。晚上夫妻俩休息下的时候，陈忠才仔细地询问妻子中午发生的事情。刘烨说了一些后，也宽慰着丈夫别生气，他们有人收拾了。刘烨说道。陈忠不解，谁能收拾他们？他们那么横那么泼，别看他们和何家没有什么来往，盼盼回来前他们也听说过何家的蛮横，后来盼盼回来后，他们更是有意打听了具体情况，何家是镇上出了名的蛮横的。刘烨说道：就那周兄弟。说到这个，刘烨立马来了劲儿：你知道吗？这周兄弟居然比那制衣厂的厂长的官还大呢，连那厂长都要恭恭敬敬的。你是没看到，那厂长是这么跟他说话的。刘烨说的激动，还专门坐起来学了一段。他说张局他男人在周兄弟面前什么也不是，周兄弟看盼盼被他们欺负了，可生气了，那脸黑的好像本来何风也要去吃饭的，结果周兄弟不让他吃了。老二还说他看到他们2人那脸啊，可好看了。刘烨是后悔没看到这一幕，不然一定要在他们夫妻俩面前好好笑一笑，看他们一天天得一个什么劲。陈忠听了也觉得解气。好，就这样，活该，谁让他们欺负人呢？以前欺负咱们不知道，也就没办法管了，可现在还想来欺负咱们盼盼，是不是觉得咱们好欺负了？可不是。刘烨说，我虽然不知道具体的，不过听老二说，这何风这大官啊，没准要丢呢。因为刘烨不在场，有些话还
还是二儿子给他说的。老二平时人比较闷，话少，但是人聪明，学习能力也强，从不撒谎。刘月知道老二这么说，那就一定是真的。他越说越激动，要是何风这工作真丢了，那可真的太开心了。陈忠笑了笑，不管怎么说，也算给他们个教训了。毕竟这些事情也不是咱们能插手的。要是让我见到何风，我一定打他一顿就是了。我也要把张举打一顿。陈忠看着妻子举着那拳头，笑道：“你还是别打太狠了。”刘月闻声，气呼呼把拳头打丈夫胸口上。陈忠，你说什么呢？说你媳妇够泼是吧？没有，没有。第二天，大的上学，小的两个跟着去水塘。第一个水塘处理完，这回已经回了一半的水了。第二个水塘的水还很多，盼盼就在岸上跟着小哥哥，还有前来的小妮、大壮、二宝等人玩，找三月炮，又挖点白毛根，弄点酸梅仔，这孩子的乐趣就来了。孩子跑跑跳跳，刚才还在岸边上，不一会又跑到远处的田埂边。刘月看了眼，喊着他们玩要小心点，然后又继续干活了。村里的人都在田里务农，孩子也在当中，大人倒也习惯了，没什么危险的。而就在这个时候，村口一辆轿车带着一尾的尘土缓缓驶进来。第137章，周阳进村里。当看到轿车进来，正在田里干活的人们都伸长了脖子朝着村口的位置看去。哎呦，有大车呢！有人吃惊道。有人奇怪地问道：“这什么人啊？咱们村啥时候有这样的大车啊？”这年头，大家的交通工具就是自行车，要是往远的地方去，可能会坐上大巴车，可出远门这种事情是很少的。所以，一辆小轿车在一个县城都没几辆，更别提出现在一个小村庄里。早几年的时候，别说小轿车，就是自行车，也不是家家户户都有的玩意。也就这2年，大家条件好了，都几乎有自行车。而就在大家疑惑好奇的时候，车子停了下来。周阳坐在后排车上，目光朝着车窗看向窗外。车内驾驶位的小曹不确定地问着他：“应该是这里吧？”明河村。周阳点点头，说道：“我下去问问人吧。”他先从车上下来，很快就有人稍微靠近了些。农村人淳朴好客，见周阳服装穿得像城里人，一位老大叔小心翼翼地靠近了些，询问道：“小伙子，你找谁啊？”周阳连忙上前，笑着问道：“大叔，这附近是叫明河村吧？”大叔点点头，又有些不置信地看着面前的男人，迟疑道：“你是找谁啊？这里是不是有户人家男人叫陈忠的？”“我找他们家。”“哦，你找阿忠啊？”周阳点点头，“对，我找他们家，第一次来，不大认识。”末了，周阳还加一句：“他们家是不是有个闺女叫盼盼？”“对对对。”老大叔连忙笑道：“那你问我算问对了，我是他叔。你要是找他们，我带你过去吧。”周阳面前的不是别人，正是陈老爷子的弟弟大雁叔。听说是陈忠的叔叔，周阳也跟着喊一句叔叔。听说是熟悉的人，大雁叔也没一开始那么紧张，像看后生那样看着周阳。只是周阳邀请他上车坐的时候，大雁叔连忙摆手：“不，走几步路就到了，我一身脏兮兮的，别把你们的车弄脏了。”他指了指方向：“他们家就在那边，我在前头带路吧，你们车子跟着。”这么金贵的车子，大雁叔哪里敢坐呀？周阳知道他有顾虑，直接说道：“那我跟你一起走吧，坐车坐了一路，我也累了。”随后他又朝开车的小曹说道：“我们先走，你跟上就是了。”小曹点了头：“行。”两人走在前头，大雁叔忍不住问周阳：“是怎么认识他亲侄子的？毕竟两家关系好着呢，自己大哥家有什么亲戚朋友，大雁叔也都是知道的。”他看这年轻人一身服装就不简单，气质和谈吐，还有这辆小轿车，可谓是富贵人家啊。周阳简单说了句：“我先认识陈大哥家的闺女盼盼的，后来又见过嫂子和他几个孩子。”“哦，这样啊。”大雁叔没多问，知道是认识的就行了。周阳本就是个能说会道，在任何场合都能把控的人，所以跟大雁叔也是有说有笑的。走了一段路，两人就到了陈忠家院门口了。小轿车也在缓缓跟随，停在了陈忠家院门前那块铺满小石子的空地。那是陈忠家平时用竹子编织的竹毯铺晒东西的地方，此时正好停车呢。院门房门都关着，显然没人在家。大雁叔指着屋子说道：“这就是阿忠他们家了，两边厢房，中间的客厅，农村房子不大，就是这样的。”他怕周阳会嫌弃乡下人的房子，极力想要解释。周阳倒是没有任何不适，笑着说道：“挺好的，看着挺舒服的。”他看着四周，院子里栽种着树木，围墙篱笆上种了玉米和各种蔬菜瓜果，即便院子摆了不少东西，也不会乱糟糟。大雁叔告诉周阳，阿忠家从大队那边承包了2个鱼塘，这几天一家人都在忙着鱼塘的事情呢，人都不在家。大雁叔说：“我以为我大嫂在家，没想到都出去了。”他说的大嫂指的是陈奶奶，陈奶奶是在家比较多的人。随后他指着一旁的屋子，他们都不在家，你要不去我家这里歇歇，
喝口茶，我等会带你去找他们吧。周阳想想也好，便点头答应了。随后，周阳走到轿车那里去，让小曹拿了一部分礼品下来，朝着大雁叔家走去。当他把礼物递给大雁叔的时候，老人家连忙摆手：“不用，不用，没事，买了很多礼物，本来就是预算了大家的。”周阳笑着说道，将礼品塞到大雁叔手上。在对方的热情相送下，大雁叔只能硬着头皮接下来，嘴里连忙的说着：“谢谢，谢谢啊，你太客气了。”随后，他赶紧去泡茶，把家里有的好东西都拿出来给周阳和小曹。他一边拿一边抱歉道：“我们家没什么好东西，你吃这个吧，别嫌弃啊。”周阳接过他递来的茶水，连忙宽慰：“不嫌弃，不嫌弃，我家也是农村的，只是现在日子比以前好过一些而已，大家都是一样的。”给了周阳茶水，大雁叔又递给小曹，随后自己才坐下来，并招呼两人吃东西：“别客气，吃吧，吃吧。”他们家除了回来的大雁叔，其实也没人在家。现在都这样，孩子上学，大人趁着早上太阳还不猛烈，多干点活，到热了就回来。下午的时候也去的迟一些，这样一干可以干到天黑，晚上8、9点钟。毕竟是贵客，又不是自家的，大雁叔也不知道该怎么招待比较好，所以一边坐着，一边看着外头，看有没有人帮忙。也是大轿车吸引了村里的人，门口很快有人过来好奇。大雁叔找了机会出去，朝那人嘱咐道：“你帮我去山坑子把阿忠他们家的人叫回来吧，就说有人找。”周阳正好听到，起身朝大雁叔说道：“叔，不用叫了，正好我也想转转，去转转吧。陈大哥和嫂子他们在干活，叫回来也是耽误他们的事情，干脆自己也过去看看吧。”大雁叔本来是不想让客人累着了，可周阳表示想去转转，也不好拒绝。而远在山坑子的陈忠一家正在忙活着，他们并不知道村里发生的事情。盼盼和哥哥以及其他小伙伴们正开开心心地抓着蟋蟀，挖着蚯蚓。早上8、9点钟的太阳还不算太猛烈，小家伙们已经玩出了一身汗。玩累了，他们往旁边水边竹林阴影处一坐，就凉凉快快的。周阳就在这个时候被盼盼的叔公领着走来。盼盼正在浅水的地方捡着水底圆滚滚的石头，刚一抬头就看到了周阳迎面走来。盼盼还以为眼花看错了，双手连忙揉了揉眼睛，确定真的是周阳后，小家伙连忙从水沟跑上岸。周叔叔，孩子兴奋的声音从远处传来。周阳下意识停下脚步，只见盼盼正朝着他快速奔跑，而身后则是跟着后知后觉的杨洋和小妮等人。小家伙飞奔到周阳面前，满脸的吃惊：“周叔叔，真的是你啊！”说完，他又朝周阳身旁的大雁叔喊了声：“叔公。”回到村子那么久了，村子里的很多人盼盼都认识了，自然也认识自家叔公等人。见了盼盼，大雁叔笑道：“乖乖。”他又问周阳：“你要找的就是他吧？”周阳点点头，随后他把盼盼抱了起来。盼盼也不怕生，看他伸手过来就知道要抱他，直接毫不犹豫张开双手。大雁叔看到这一幕，笑道：“听阿忠说盼盼怕生，倒是对你不怕呢。”周阳一边抱起盼盼，一边说道：“盼盼跟我熟悉，所以不怕。”说着，他还爱怜地揉揉盼盼脸颊上的肉。杨洋和其他小伙伴们也随后跟来。盼盼连忙介绍：“周叔叔，这是小妮姐姐，这是大壮哥哥、二宝哥哥，还有胡子哥。”他一一介绍，周阳对着他们连忙点头打着招呼。这些都是盼盼最好的朋友，所以盼盼想把好朋友也介绍给对自己好的周叔叔。周阳示意小曹，只见小曹从一个挎包里头拿出了带来的饼干：“给你们。”孩子们一开始还是有些拘谨的，还是盼盼先接了后说：“谢谢周叔叔，谢谢曹叔叔。”其他几个孩子这才小心翼翼地接过，然后赶紧说一句谢谢。第138章，爸爸，这是周叔叔。知道周叔叔要找爸爸妈妈，盼盼赶紧指路给周阳。周阳的到来令小家伙很开心，而带周阳过来的大雁叔也打算去看看情况，便一群人朝着水塘的方向前去。因为周阳、小曹两人给孩子留了好印象，孩子本就是胆大的人，不一会就一口一个叔叔的喊起来。特别是小曹，他本身就比周阳年轻得多，加上是那种比较娃娃脸，小孩子觉得亲近，比周阳那种浑身散发出来的威严气息不同。这不，除了盼盼之外，其他几个孩子更多是黏着小曹，一口一个曹叔叔。当然，他们黏着小曹还有一个原因，小曹包里有好吃的。小孩子嘛，嘴里就馋那一口吃的，加上也能感受到对方的善意，小心思自然不会掩盖。包里的东西本来就是哄小孩子的玩意，小曹被那一声声的叔叔喊得晕头转向的，自然轻松把包里的东西掏出来给几个孩子吃。快到水塘的时候，盼盼突然快步朝着水塘跑去，他要做第一个通知周叔叔来家里的人。爸爸妈妈，周叔叔来了。盼盼嘴里还含着糖，声音有些含糊不清，夫妻俩只单纯因为盼盼的呼喊而抬起了头。不过很快的，
刘月就看到了从盼盼身后走过来的周阳。是周兄弟，是周兄弟。刘月赶紧提醒着一旁的丈夫，她连忙拍拍身上的尘土，又把乱七八糟的头发给稍微捋直些，别让人看了不好。陈忠一听就知道对方是最近媳妇和孩子讨论频率最高的那个周阳，对方是家里的大恩人。陈忠也赶紧从水塘边收拾好往上边走。刘月先上去，一边走一边笑着道：“周兄弟，你怎么来了？”他双手还拍着身上的泥土，将卷高的裤腿放下来。周阳上前说道：“嫂子好，我这2天闲着，正好想着来这边看看你们。不过到你家说是没人在家，这位大叔就带我过来这里的。”大雁叔是自家男人的亲叔。刘月忙说道：“差人说一声，我们回去就行了。这天那么热呢，你又走不习惯这田路的，万一摔了就不好了。”周阳连忙说道：“没事没事，我家原先也是农村出来的，只是现在条件好些，没种田而已，小时候都走习惯了。”说话间，陈忠也上前了。盼盼赶紧朝爸爸喊了声，介绍道：“爸爸，这是周叔叔。家里妈妈和哥哥他们都见过周叔叔了，就剩下爸爸和爷爷奶奶他们没见过呢。”刘月也赶紧给介绍道：“对，忘了给介绍了，这是周阳兄弟，我之前跟你说过的。”陈忠连忙打招呼，紧接着刘月又给周阳介绍：“周阳兄弟，这是我男人陈忠，盼盼的爸爸。”周阳连忙上前，伸手跟陈忠握了个手：“陈大哥你好。”“你好，你好。”陈忠也跟对方握了握手，只是人挺紧张的。平时陈忠虽然也不是多内向的人，但遇到周阳这种气场就不在一个度上的人，显然会忍不住紧张。双方简单介绍了一番，周阳知道他们也紧张，先说道：“你们别紧张，我就是听大叔说你们在处理水塘，我也好久没到田里转转，所以过来看看。你们忙你们的，我四处看看就行了。”虽然周阳这么一番客气，不过陈家人也不敢担待了周阳。刘月表示：“没事没事，先回去喝杯水吧，这天气热着呢。”虽然周阳一再表示让他们忙就行，可刘月哪能让客人来了家里也不坐一会呢？于是在刘月的坚持下，把人都先叫了回家，包括2个老人也让杨洋去叫了回家。而他们还没到家，院子外面已经聚集了不少人，在盯着那一辆豪气的小轿车看着，互相猜测这轿车谁的，为什么停在了陈忠家院门外。就在大家议论纷纷的时候，陈忠领着周阳等人回来，大家远远看见，顿时唏嘘：“这谁啊？阿忠家什么时候有这么豪气的亲戚朋友了？”村子的人很多其实往上数几代都是有亲戚关系的，所以谁家有几个有钱亲戚穷亲戚那都是有数的。陈忠家虽然都生的儿子令人羡慕，可也是村里比较穷苦的人家，这样的人家突然有那么一个开着大奔来的亲戚，不免让大家目瞪口呆。陈忠一开始只是对周阳有些许的紧张，毕竟是不熟悉的人，可当看见那停在自家院外的小轿车，还有边上看热闹的村民，陈忠忍不住咽了一大口口水。这小轿车不会是这位周兄弟的吧？就连刘月也忍不住惊讶地睁大眼睛，然后问了周阳一句：“周兄弟，车不会是你们开来的吧？”之前的2次见面，刘月只见了周阳，知道他出手阔绰，穿着不凡，是个条件不错的人家。可要是能开上大奔的人，那可不是条件不错4个字那么简单的概括。周阳听明白他的震惊，只笑着说道：“不是我家的，跟人借的，借的出远门方便些而已。”“哦，这样啊。”刘月这才松了口气，不过还是不得不佩服周阳的能耐，小轿车都能跟人借来，这条件也不简单啊。可他哪里知道，这只是周阳不想让他们紧张的说辞，车还真的是他们家自己的。一旁看透一切的小曹只推了推自己的近视眼镜，看破不说破。而盼盼也注意到了这辆漂亮的黑色车子，眼睛恨不得都粘在上面。他一脸震惊地看着周阳：“周叔叔，你坐大车来的吗？”“是啊。”周阳笑应道，还问他：“盼盼想坐吗？”盼盼当然想，可是他不敢马上承认这一切。小轿车他见过，不过是在书本上见的，姐姐的书本上看见过，不过他没坐过，倒听别人说起过，只知道是很贵重很贵重的东西。可他毕竟还是个孩子，虽然心思细腻，总是喜欢讨好人，可还是跟别的孩子一样，喜欢的东西想要尝试争取。他迟疑地问道：“可以坐吗？”“当然可以。”“会不会弄坏？”“不会不会，这车是铁做的，哪能那么容易弄坏？”刘月见状连忙招呼周阳先进屋：“周兄弟，先进屋坐吧，外头晒着呢。”他真怕自己再不叫人进屋去，周阳就要开上车带盼盼都一圈了。这么金贵的小轿车对他来说可远观不可玩，就算盼盼与周阳关系不错，但也不能乱来。于是夫妻俩把人先请进屋子。第139章陈家遇贵人。外头的人看陈忠走在后头，还拉着他问了一下：“这人是谁啊？你们家亲戚还是朋友？”陈忠连忙回了句：“朋友，朋友。”至于那人再问是什么朋友，陈忠也没空回答了，要赶紧招呼客人才是。
于是，一群人站陈忠家门口，看着陈忠夫妻把人请进去。毕竟知道周阳家境殷实，向来自信的陈忠夫妻这会也自卑紧张不已。刘月把凳子擦了又擦，才递给周阳和小曹：“来来，周兄弟、曹兄弟，你们坐，你们坐。”陈忠则赶紧准备茶水，家里也没什么杯子，只有2个稍微好点的搪瓷缸。陈忠赶紧拿了跑出去，用山泉水给洗干净，先倒上一杯白开水。他一边递给周阳，一边歉意表示：“你们先喝点水，我去给你们泡壶茶。”因为是大夏天，家里一般都喝得凉白开，甚至小孩子直接对着水缸的山泉水喝上一口就行了。也就陈老爷子和陈忠平时喜欢泡茶水喝，说喝凉白开没味道，但是他们一般就早上烧好的开水来泡茶水，一泡泡一太壶，然后就可以喝了。但是这些茶水都是凉的，自然不能给客人喝的。刘月这边则把昨天买回来的一些吃的什么的给拿了出来，招呼周阳吃。普通人家虽然前阵子也算奢侈了一把，但现在依旧普通日子普通过。乍然来了个大贵客，夫妻俩都有些手忙脚乱的。倒是周阳看夫妻俩手忙脚乱的，连忙说道：“大哥嫂子，你们不用忙，我喝白开水就行了，不爱喝茶的。”他说着朝小曹示意了一眼，小曹立马懂了意思，连忙起身往屋外的小轿车走去。之前因为陈家没人，他买的礼物除了送给大雁叔家的，其他很多东西都放在车尾箱呢。而站在陈家院门口的人一看小曹出来，一边让道一边好奇。有好事胆大的人倒是直接朝小曹问道：“小兄弟，你们是陈忠家的什么人啊？”问人的不是别人，正是刘月现在正讨厌着的蓝三婶。那小曹平时跟着周阳，人比猴还精，他也只是朝对方笑着应了句：“我领导他们的朋友。”多的他也没说。随后小曹将车尾箱里头的礼物一件件的拿出来，那些围观的人眼睛都瞪大了。水果、饼干、糖果、补品一应俱有。蓝三婶靠得近，嘴里一口一个挖。哇，这么多！而在大家的羡慕声中，小曹把所有东西都往陈家屋里拿去。周阳看着小曹提进来后，便对陈忠夫妻俩说道：“第一次上门做客，我也不知道该买些什么东西，就随便让人给准备了点上门的礼物，希望你们不要嫌弃。”夫妻俩是看着小曹提进来的，那脑袋只感觉嗡嗡的响，似乎不敢相信这是真的。刘月连忙说道：“别，不用送礼物的，人来就行了。”没事，也就随便买了点。周阳一个眼神示意，小曹直接往靠近夫妻俩边上一放。陈忠和刘月既感动又为难。刘月笑得尴尬又无奈：“你这我们怎么好意思收呢？没什么不好意思的，上门做客该有的礼数而已。你们要是不收，我都不敢继续做下去了。”周阳话都说到这个份上，刘月知道是不收都不行了。盼盼跟着进屋，倒是大壮等人没再跟上去。盼盼和周叔叔熟悉，所以他也敢往周阳身边靠。这边杨洋也叫上了爷爷奶奶回来。院门口或好奇或假装逗留的人见二老回来，也连忙拉着二老询问来的人是谁。农村就这么点大，有车进来还不得把大家好奇死。两老也是在回来的路上听了杨洋说了2句，什么都不清楚，只能笑呵呵地说着：“我也不知道，先回去看看。”等两老进屋，坐在周叔叔身旁的盼盼连忙从凳子上下来，给周阳介绍着：“周叔叔，这是我爷爷，这是我奶奶。”周阳连忙起身礼貌打着招呼：“爷爷奶奶好。”2个老人也连忙跟他打招呼。在家人还有周叔叔面前，盼盼嫌少的话多起来：“爷爷奶奶，这是我跟你们说过的周叔叔。”周阳听到这话，笑着的语气说道：“没想到盼盼给大家说了那么多我的事呢。”有周阳在幽默说话，气氛也没那么尴尬。一群人坐在屋内聊天，连之前带周阳去找陈忠他们的大雁叔也过来坐着聊了会。其他人倒也好奇，不少凑近门口看着，听着屋内的人说话。不过大家也只是聊聊家常。刘月和陈忠感谢着周阳昨天的请客吃饭，周阳表示不用客气云云。而大家听了一会话后，也没听出来周阳究竟是陈家的什么人。不过不管是什么人，至少与陈家关系不错，而且带了好多礼物过来。就那车看着就不简单啊。外头有人偷偷议论，也不知道怎么认识的，我怎么没见过呢？一旁的蓝三婶听到大家议论，再看那小轿车，眼睛仿佛冒着金光。她羡慕陈家居然能认识这样的有钱，怪不得说要盖房子，又买这又买那，看来攀上有钱人了。蓝三婶在院门外嘀咕了声，她声音没刻意压低，所以边上的人也听到了。而听她这么一说，众人似乎也找到陈忠家最近花钱多的原因了。真的？有人问蓝三婶，难不成刘月他们家遇贵人了？听到遇贵人3个字，蓝三婶撇撇嘴，是不是贵人就不知道了。第140章，小轿车大魅力。外面的人怎么猜测的，屋内的陈家人并不知道。倒是这时候也还早，周阳知道陈家人肯定还要干活的。正好孩子们对小轿车好奇得很，周阳说道：“
时候还早，我打算到四处看看，要不让孩子带着我去转转吧，你们先忙。啊，那怎么好意思啊？刘月说道。没事，没事。他并不想耽误陈家人干活，加上他还真对农村好奇得很。陈家人也是看周阳坚持着，也不好拒绝。那你中午留下来一起吃饭吧，我们给你杀鱼吃。陈忠也连忙说道。周阳连忙应好。听说周阳想四处转转，盼盼第一个表示，那我带周叔叔去转转。行，盼盼带着你周叔叔去走走。刘月告诉周阳，盼盼对附近熟，他不熟，还有他哥哥在呢。好。于是周阳让两个孩子带自己四处转转。盼盼对周阳亲，所以人显得异常活泼。他出了陈家的门，直接就把盼盼抱起来，问道：盼盼想坐叔叔的车吗？小家伙听了，眼睛顿时亮起来。不过盼盼却还是眼神往屋里看了看。妈妈在里头。周阳看到他的小动作，说道：没关系，可以坐的，车子就是给人坐的。说着他又问杨洋。杨洋比盼盼回答的要利索。他问道：周叔叔，真的可以坐吗？可以。那我坐一下，我想坐一下。好。有哥哥的回答，盼盼不用回答也跟着一起了。周阳带着孩子去车的方向，而大壮等几个孩子正在外头没走。他们跟着陈家人回来后，虽然没进盼盼家的屋子，但是也没离开。周阳认出他们，招招手：你们要不要跟上？大壮犹豫了一下，倒是小妮上前问了句：叔叔，我也能上车吗？可以的，都上来吧。于是小妮兄妹俩和二宝都挤上来了。小曹开车，周阳坐副驾驶，后座上挤了5个小孩。车子扬长而去，不少人还站在门口看着。刘月看孩子们和周阳都出去了，也收拾收拾，准备继续去干活。倒是几个大人出来的时候，还是有人询问来的客人是他们家什么人。刘月回了句：当然是朋友啊，不然能是什么人来家里？蓝三婶见状，还拉着刘月问了句：那人什么来头啊？还有小汽车呢？刘月可是对蓝三婶记恨在心呢，被他这么一问，回了句：这关你什么事啊？蓝三婶被刘月对得哑口无言。等刘月离开，才呸的一声，十分不爽。可他不爽，谁管他？这边周阳和小曹带着后座5个小孩，正朝着村子外头驶去。孩子们都是第一次坐车，双手趴在车窗，看着窗外的东西在移动，只觉得稀奇得很。虽然坐在自行车上，物体还是会感觉到移动，但是因为不像车窗就一个位置，所以感触上是不一样的。盼盼坐在边上，双手扶着车门，眼睛透过车窗看着不停移动的树木。虽然车子开的速度并不快，但是小家伙因为也是第一次坐车，看得久了居然晕乎乎的。其他几个孩子也有这种感觉。周阳发现了，连忙劝道：你们别一直盯着外头看，会晕的。孩子们随口便答应下来，不过嘴上答应，眼睛还是一个劲的往外看。没办法，晕乎乎也好玩。车子一路驱驶到了镇上，孩子们都惊呆了，这才多久的功夫，居然就到镇上了。而周阳则是带着几个孩子去小商铺买了点孩子喜欢吃的东西。他把东西分给孩子们，而此刻他在孩子们心中已经变成高大伟岸的形象。因为开了车，周围人投来的目光充满了羡慕。孩子们坐在车内，享受着车外的人的羡慕目光，心里可高兴了。没办法，都是小孩子，内心总归有点小虚荣的。看着孩子们脸上洋溢的笑容，周阳也很满足。随后他又选了点东西，才带着孩子们回去。车子在进村，大家已经讨论过一轮了，好奇的好奇，讨论的讨论。盼盼从车上下来，脸上跟刚出门的状态都不一样了，太阳高了不少。然后在周阳的好奇下，准备去水塘看看。路上，盼盼告诉周叔叔：周叔叔，水塘里好多田螺呢，还有鱼，等水再放多点，我们就可以去抓田螺的。这让周阳想起昨天从刘月手上拿的那些田螺和鱼。鱼已经昨晚给家里人做了吃了，当时妻子还问他一个向来不会买菜的人，怎么突然会买鱼呢？至于田螺，说是再泡个1-2天，去泥沙就可以吃了。而其实现在水塘里的水已经放得差不多了。这个水塘虽然面积上看着比第一个的水塘要大，但是没那么深，所以储水量没那么大，加上淤泥也相对没那么多，好处理不少。就算是现在，也是可以下到水塘比较边上的位置，只是中心的位置还深点。等盼盼领着人来的时候，陈忠这边已经放了不少水了，他都和大雁叔的儿子一起下了水里，牵着网在赶鱼，尝试把大鱼抓上来。看着这一幕，周阳其实挺想下去的，可惜他没带一套衣服过来，就这么一套衣服，下去的话弄脏了也不好办。不过似乎看出了周阳的心思，盼盼直接带着他往边上的水沟处走。周叔叔，这里也可以抓鱼。他指着水沟的小鱼，那水沟的水也是从水塘上流下来的，只是现在水节流了，所以水沟的水也不多，能隐约看出那些小鱼。不过虽然有鱼，但周阳到底没下去。等时候不早了，
在刘月的招呼下，周阳两人又在孩子们的陪伴下回了家。只是谁也没有想到，家里居然来了不速之客。第141章，刘月的疯狂输出。而不速之客正是何风夫妻俩。刘月先回的家，因为他着急回家做饭了。有贵客来家里，陈奶奶回去之后就没再去干活，留在家里。而刘月也忙了一会后，就准备去菜园摘点菜，然后回家做饭。昨天带回来的饭菜吃完了，所以他只能想着家里有的好东西，然后给做上好吃的饭菜招待周阳两人。不过没想到，他刚摘了菜，还没走到家里，远远的就看到两人推着自行车往他家走。那两人正是何风和张菊，张菊的手上还拎着东西。干什么呢？看见两人，刘月大喝一声。现在他对何家只剩下讨厌，每次见了都会生气。他气呼呼的上前，一边走一边骂：好啊，你们还敢来我家里，怕是嫌命长了是吧？我都没上门找你们算账，倒是找上门来了。他走上前，直接拦住了夫妻俩，正准备往院门的方向。你们来干什么？夫妻俩见状，脸色变了几变。最后是张菊朝刘月哈哈笑着：那个，我们是来看你们的，看看盼盼。说起来，咱们两家也是有点亲戚。谁跟你亲戚？你这回跑我家来，就认亲认戚的。不等张菊说完，刘月毫不留情地打断。刘月脸色冷着，十分严肃。他上下打量了何风夫妻俩，看张菊手上的篮子还拿着礼品，多少也猜到他们到这里的原因，和昨天的事情肯定有关的。张菊脸色被骂得顿时一黑，不过很快又恢复过来，笑呵呵的表情看着刘月。刘月妹子，你别生气，我没生气。刘月再次打断，我只是不欢迎一些不好的人来我家里，我觉得晦气。张菊这连着赔了2次笑，都被刘月打断，那心里可不是滋味。可想到自家男人的工作，他不得不隐忍下来。不过他知道自己也说不上话了，刘月气着呢，只好用另一只手拉了拉丈夫，示意他来说。何风向来不爱和那些没什么关系，带不了好处给他的人打交道，特别是像陈家的人，如果不是孩子调换的事，他这一辈子都不会踏足这样的地方。他以为换好孩子后就不会再和陈家人有任何联系，即便陈家的人和他们有一定的亲戚关系，可没有想到自己这辈子还会第2次踏进来，还是求他们的状态，多讽刺啊！他当初一个劲的看不起陈家，谁曾想他的工作居然是那个最不起眼、最不喜欢的女儿盼盼给他创造的。昨天从张主任那得到那种晴天霹雳的消息后，何风一直不敢相信是真的。他受不住这样的煎熬，昨晚再次找到了张主任，询问了具体情况。可张主任知道的也不多，几杯酒下肚，能说的也没多少。但是唯一能确定的就是何风当初的奇怪晋升谜团也算解开了，和盼盼帮助周阳脱不了干系。当然，因为也没有得到特别确凿的证据，周阳那边没确认，盼盼这边也没问。可不管如何，何风如今算是把大领导得罪了，而和这事情有关联的人就是盼盼了。盼盼在陈家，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来求得孩子一家的原谅，没准让陈家求求周先生，这事情就过去了。所以面对刘月，何风也鲜少的在脸上堆着笑容。他说道：刘月妹子，你也别这么生气了，之前的事情呢，我们是有不对的地方，所以今天也是想上门给你们道个歉的。你们大人不计小人过，大人有大量，原谅我们。刘月嗤笑了声，我们家可不是什么大人，我也不懂你们有文化人说的话，但是我生不生气，那也是我自己的事，跟你们有什么关系？再说了，刘月顿了一下，上下打量着，你们像是来道歉的样。笑死！两人一副高高在上的模样，刘月可没看出道歉的样子。想想自家闺女在何家受的这些委屈，这些人不会真以为就2句对不起可以解决吧？何风也是被他的话给噎住了，他左右看了看，觉得自己挺诚心的，他不知道哪里出问题了。而虽然心里不乐意，何风面上还是尽量保持道歉的样子。他笑道：刘月妹子，你要是觉得我们哪里做的不够好的，你给我们指出来，我们都改。说着，他看了眼陈家屋子的方向，咱们有什么事情，不如先进去说吧，进去说的明白一些，这站着。何风尴尬看着刘月，这站着也不是办法，你说是不是？这个点虽然大部分的人都在劳作，但是村子就这么点大，谁家有点事情会不知道？何风害怕让人当马戏团的猴一样看着，所以想进去解释。可刘月不给他们解释的机会，没必要，你们回去吧，我们不接受你们的道歉。你们家把我闺女打成这样，我还没给你算账呢。我们没打她。张菊这时候反驳了一句，孩子不听话有教训过，但是没打过他，小孩子爱说谎话而已。刘月更笑了，行，你们还死不承认，那行，滚出去，给我滚出我们村。要不是他亲眼看见孩子身上那青一块紫一块的地方，刘月也从没想过居然有母亲会这么坏。他想着怎么说之前那几年双方家里都把孩子当亲生的，再怎么样也不至于打孩子。可他错了，有些人就是牲口。他直接推着何风手上的自行车，将他们2人往外头赶去。
给我走，给我走！何风被推得连忙开口道歉，这事情我们可以解释的，可以解释的。不用解释，解释我也不听，我只信我看到的。妈妈。正在这时候，不远处带着周阳等人走来的盼盼突然开口喊道，他喊的是站在自家院门口的刘月。因为刘月先回来，所以他们是一前一后的，谁曾想到家里居然会看到何家夫妇。这也是周阳第2次见到何家夫妇。何风一看见周阳，急忙的喊了声周先生，他连忙放下刚才还推着的自行车，朝着周阳方向走去。周先生，您也在这里啊？正好昨天有些误会，我可以解释解释。你不用解释。周阳打断，我觉得我已经够了解了。第142章，盼盼总算放心了。何风哪里想到过来道个歉，不单指刘月言语坚定不接受道歉，还遇上了周阳。于是现在夫妻俩被陈家的人拒之门外。张菊手上拎着东西，看着面前的丈夫，忍不住问道，现在怎么办？何风一肚子的火没处发，正憋得厉害。他狠狠地瞪了张菊一眼，却又不敢大声，只能咬牙切齿地说了句，都怪你，谁让你平时这么对盼盼的？我不在家，你对他又打又骂干什么呢？可张菊听了却不服气，他说道，那孩子不听话，谁家不打不骂？大的2个他也打过骂过的。张菊后悔道，谁知道他不是自己家的，还居然和大领导有关系。再说了，你一天天不着家，家里都是我一个人打理的，孩子多闹腾，打打骂骂很正常。何风气得脸黑，却对这句话反驳不了。他现在只知道自己家出大事了，他也是真的后悔当初自己突然晋升主管的事情有蹊跷，就应该去问问领导，没准就知道这位置怎么来的。要是知道是盼盼帮的忙，他一定会好好对盼盼的，把他供起来都行。张菊看了看陈家屋子的方向，又嘀嘀咕咕说道，这事就怪我，怪我对盼盼不够好，所以咱们现在成了这样，要怪就怪我，都怪我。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何风气呼呼道，他现在只想让周先生消气，让陈家原谅，除此之外别无他法。何家夫妇在外面后悔不已，而屋内陈家气氛此刻也因为何家夫妇到来而变得怪异。盼盼黏着妈妈，因为张菊的到来，盼盼那种不安上来了，只想黏着妈妈。刘月感受到他的紧张，连忙问道，我们盼盼怎么了？盼盼不说话，小手抓着妈妈的衣服，是不是害怕了？刘月又问。在妈妈的多次询问声中，盼盼才点了点头。妈妈，我不走。盼盼表示。刘月好一会才反应过来，盼盼说的不走是不想跟何家夫妇走。他笑道，你以为那2人要带你走？盼盼点点头。他记得上次何家夫妇来这里是把他带到这个家的，而这次来他害怕是因为又换错了，要把他带走呢。盼盼不懂那些什么轻生和错换的事情，他只是太害怕离开现在那么好的家，这里有那么多疼爱喜欢他的人。孩子的恐惧写在脸上，刘月赶紧安慰，别怕别怕，他们不是来带你走的，而且他们也带不走你，你是我刘月的闺女，谁敢带你走啊？那他们来，盼盼指着外头，他们只是做错了事情，现在受到惩罚了，想找咱们原谅他们呢。在刘月的耐心解释下，盼盼这才有些懂得点点头。哦，这样啊。他又加一句，那他们不会带我走的对不对？对，不会带你走，你放心吧。有妈妈这句话，盼盼总算放心了。刘月拍拍他的肩膀，去玩吧，不用怕，陪你周叔叔玩，妈妈要洗菜做饭了。刘月进厨房拿篮子，周阳和小曹在堂屋的位置坐着，杨洋和二宝在和周叔叔说话。经过这么一次的坐车，几个孩子对这2个大人特别崇拜，一直找他们问着开车是怎么开的，什么是发动机，轮子又为什么会转。周阳一边解释着，又一边看向从外头进来的盼盼，他朝盼盼招招手，盼盼过来。盼盼这才上前，他脸上的紧张感虽然少了，但还是存在。你怎么了？周阳发现他脸上细致的变化，问道。盼盼摇摇头，从嘴角挤出了笑容，说道，周叔叔，我没事。周阳并不这么认为，看向外头被院墙挡住的何家夫妻俩，他知道那2人没走，他也知道这2人来找陈家道歉是和昨天他生气的事情有关。他是生气，包括现在也生气。当初盼盼帮了他，也救了他年迈的奶奶，周阳感激不尽。加上那时候也询问过盼盼爸妈是谁，而正好他和制衣厂的领导一起吃饭的时候，询问了一下制衣厂是否有个叫何风的人。当时的何风还是盼盼的爸爸，所以他为了报答孩子的救命之恩，让工厂那边安排了一下。他并没有透露自己和何风的关系，只提了2嘴，那些人都跟人精似的，也不用问缘由，就说安排好了。可他没有想到，自己的一次好心似乎并没有办成好事。他万万没有想到，之前盼盼口中的爸妈对他居然这么恶劣。想到这里，周阳都觉得自己做了件错事。他想，如果当初让何家的人知道
是盼盼给他们带来的工作，会不会对盼盼好点？可转念又想，如果让何家人知道盼盼有这用处，可能就不会把盼盼还回给陈家了。而何家那种对盼盼的好，也不过是出于对孩子有利可图的情况下，要是没利可图了，孩子还是不会好过。如今让他发现了，自然也不会再让何家人享受盼盼所带来的好处。想到这，周阳朝盼盼说道：“盼盼，你先玩，我出去一下。”盼盼看了眼外头，犹豫地问了句：“周叔叔要去找他们吗？”盼盼说的他们指的是何家夫妻。周阳点头：“你先玩。”这夫妻俩留在这里也惹人烦，周阳想去交涉一番。第143章周阳的警告。外头的何风夫妻俩走也不是，留也不知道怎么进屋跟陈家的人交涉。两人此刻就像热锅上的蚂蚁，上蹿下跳，只想赶紧找个解决的办法，把这事情处理好。何风希望张局进去跟陈家的人交涉。他说：“这事情都怪你平时对盼盼这样，那次送盼盼回来，你都不知道多整理整理。我说了，把钱都给他们，你还留着。”反正在何风看来，自己负责赚钱养家，虽然没对盼盼特别好，可也没对他怎么样。都怪张局。张局撇嘴说道：“那你自己平时不知道咱们家的情况？我打他骂他都是有理的，又不是故意打的他。再说了，咱们的孩子也换错了，凭什么钱就该给他们？那你也不该。”不等何风话说出来，只见院门有人走了出来。何风见了人，嘴巴颤抖着：“周先生。”他赶紧上前2步，而过来的周阳阴沉着一张脸。夫妻俩互相埋怨的话，他过来的时候或多或少听说了。他上前看着夫妻俩这架势，直接问道：“你们这是来道歉的样子？”何风见状，立马表现一副要道歉的模样：“周先生，我们真的是诚心来道歉的。我之前我爱人昨天做了一些事情，惹得你不开心。可是这事情我可以解释的。我们解释什么？”不等何风说完，周阳打断问道。何风被噎了一下，他刚想说话，周阳先他一步开口：“解释你们整天打一个几岁的孩子，是在教育他。解释你们因为2个孩子的争吵，大人就来插手，来欺负孩子。”周阳的话让何风不知道怎么回答。周阳继续说道：“我虽然没接触几次盼盼，但是这样一个孩子，他再不听话，能有多不听话？还是说，你们只是把平时的怒气都发在孩子身上，来显示你们的无能？”周阳不是几岁的孩子，他知道做父母的遇上孩子不听话或者做错事的时候，会教育，会骂，甚至可能会上手。但是他觉得这种情况也是很少的。可在盼盼这里，盼盼却经常遇到这种事情，这已经不是一个父母想要孩子好而做出来的事情。他昨天听了盼盼2哥说的话，他心里还有些不相信，毕竟有句话说得好，虎毒不食子。那时候的盼盼还是何家的亲闺女，他怕冤枉了好人，也怕放过了坏人，所以回去之后还专门让小曹给他调查了一下何风家的情况。可调查出来的情况可比盼盼2哥说的还要恶劣，他心里实在过意不去，所以才会今天一大早来探望陈家。你们来这里道歉，是因为你已经知道了你的工作晋升是得益于盼盼是吧？周阳朝何风说道。他就这么一句话，却足以让何风脸色巨变。周先生，何风张嘴想解释，可却说不出话来。他没想到他的工作真的是和盼盼有关。当初盼盼有恩于我问了他的父母，机缘巧合给你安排了一个工作，也没通知你们，就是不想做点好事留个名声，倒没有想到我却做了一件坏事了。周阳说道。即便猜测过父母对孩子不好，可周阳也没想到这么严重。不过他也见过不少重男轻女的家庭，加上盼盼脸上的红斑，他能想象在那种家庭下，盼盼该是多么的可怜和痛苦。他继续说道：“你们今天也不用来求盼盼他们，不管你们怎么说，何风你这工作也别想干下去，这是对你们的惩罚。你们再怎么求，我也不允许一个那么大的工厂有你们这种人。所以你们最好从哪儿来回哪里去，否则我可保不齐会干什么事。”周阳的威胁对何风来说是致命的。他在听完后直接朝周阳跪了下来：“周先生，求求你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吧，我以后绝对不会这样了。周先生，我求求你。”夫妻俩都跪下了。周阳脸色更难看，他冷声道：“你们走吧，现在离开这里，不再来打扰。我还可以让工厂按照正常情况下补贴你们1个月的薪水作为补偿，但是如果你们再不离开，我有的是办法将这些钱都不给你们。”见周阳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何风还真不敢继续待下去，他连忙拉上张局先行离开。他真的害怕周先生一生气，他连钱都拿不到。而至此，何家的事情也算是告一段落。至于何风夫妻俩怎么离开的，陈家人也没多问。看人走了，刘月也松了一口气。而周阳也没告诉陈家的人，他曾经给何风的工作晋升，让他飘起来。中午在陈家吃了一顿饭后，周阳下午还在村里待到差不多天黑才回去。离开的时候，陈家给周阳车里塞了好多鱼和田螺。
周阳表示装不下，可他们还继续塞，连水桶一起让他带走。除了鱼和田螺，刘月还从菜园里摘了各种菜让他带回去，都是家里不值钱的东西。周兄弟，你都带点回去吧。周阳推辞不了，只能点头。盼盼在一旁看着妈妈往叔叔的车上塞，笑看着这一幕。周阳拒绝的时候，他还会劝周阳：“周叔叔，你带回去吃吧，可好吃了。”周阳怜爱地揉着他的小脑袋：“好，叔叔带回去。”临走的时候，周阳坐在副驾驶位，不舍得看着盼盼。他说着道：“盼盼，叔叔先回去了，等以后有空再来看你。”“好，叔叔再见。”等车子扬尘而去，天也黑了。大概是周阳这浩浩荡荡的小轿车来了陈家一趟。晚上一家人坐在院子吃西瓜干活聊天的时候，村里有好奇的人过来串门，顺便问了问。被问的陈忠夫妻只说是盼盼认识的人，今天过来探望孩子。这人看着不简单啊，还有大奔呢。大家口中的小轿车有时候会被叫大奔，是一种有钱的意思。毕竟大家都是条件差不多贫穷的人家，能见到的交通工具最多也就是自行车了。这方圆那么多地方，谁家要是买个风扇、手表、缝纫机，都是值得说上一阵的事情。而小轿车，就算你上县城，也不可能随便见得到，一个县城加起来才几辆轿车啊！我听说大奔要好几万才能买呢，好几万呢，那可不是小钱啊！说话的人眼睛都瞪大了，其余的人听说后也倒吸一口冷气。是啊，咱们攒100块都那么难，人家好几万的车，这是什么有钱人家啊？众人说着，连忙把疑惑的眼神放在陈忠身上。陈忠也只是笑笑，解释说道：“那周兄弟的车子不是他的，借来的，只是方便出门而已。”众人一听，嗨了声。那就算不是他的，那也是身边有钱人家借的啊，人家能给借，那证明什么？就是啊，证明周兄弟家庭也不简单。陈忠也只笑笑，人家家庭什么样，咱们也不知道，反正再多也是别人挣来的，跟咱们关系不大的。陈忠的确不知道周阳什么来头，不过他能确定的是，周阳能耐不小，连制衣厂的厂长主任都要听命于他。而至于周阳究竟什么来头，他觉得也没必要打听，自家孩子和周兄弟关系好也是个好事，但是他们总不能看别人关系好就去高攀人家，让人家帮这帮那的。陈忠觉得自己可没那么大的面子。不过他的一番说辞并没有让来询问的人相信，大家都以为陈忠不愿意多说罢了。人离开的时候还嘀咕了2句，陈忠家建房子没准和这人有关。第144章商量卖粽叶。2天后，陈忠才从媳妇嘴里听说，有人已经把他们家最近阔气买这买那包括建房子的事情和周阳联系上了。夫妻俩说的时候，陈忠倒是笑道：“随便他们说吧，正好不用问咱们这钱怎么来的。虽然钱是他们捡的金子换来的，他们花也该是心安理得，但是要是让人知道也不是个事。现在大家都穷着，攒吧攒吧，稍微买点贵的东西倒也正常，但是买多了，人家总会问2句。如今有人这么猜测，那就让他们这么猜测着吧，咱们别承认就是了，任由他们说去。”陈忠对妻子说道。刘烨点点头，我也这么想的，反正嘴巴长他们身上，怎么说是他们的事，咱们好好干自己的事情就是了，正好也好堵住这些人的嘴。因为内心知道这不是靠别人帮衬的，所以别人背地里再怎么说他们攀附富贵人家，他们也不生气。甚至之后有人朝刘烨调侃这事的时候，刘烨还直接应道：“是啊，是啊，我们家运气好，遇贵人了。你们怎么没这运气呢？要不去街上碰2个呗，没准跟我们家一样呢。”刘烨向来嘴上不饶人，别人本来还想让刘烨有点羞耻感，没想到人家回答的那叫一个爽快，只能撇撇嘴离开。而水塘经过几天的放水和挖掉淤泥，捕捉大鱼后就被再次注上水。只是比起之前杂草丛生的岸边浑浊的水面，现在的水塘变得清澈。而光处理2个鱼塘加起来耗费的时间就花了1周的时间，也幸好这1周都没下雨，给足了他们时间处理2个鱼塘。忙完这一切，陈忠也去县城里领鱼苗了。养鱼也讲求科学养殖，所以当天他领鱼苗回来的时候，还领回了一个专家帮忙教。盼盼跟在爸爸和专家身边，一起到鱼塘里转悠，听他们2人说话，然后记在心里。倒是陪着自家妹妹的杨洋在一旁无聊地玩着野草，朝妹妹嘟囔了句：“这有什么好玩的？咱们要不去摘李子吃好了。山里有李子，这个时候李子正好可以吃了，就是比较酸。”可盼盼却不走，留在爸爸身边。他告诉小哥哥：“哥哥，我们也要帮帮爸爸，多听你养鱼啊，以后我们自己也会养鱼多好。”“我不想养鱼。”杨洋说道。他虽然喜欢吃鱼，也喜欢抓鱼，但是他可不打算一辈子养鱼呢。他想上学，上了学后去大城市，去那些远的地方看看。不过杨洋嘴上虽然说不想养鱼，但是妹妹没走，他也留着。等过了会，爸爸和专家有别的事情，杨洋才找到机会把妹妹带走。他带着妹妹去摘已经从青色转黄色的大梨子。李子在比较远的地方，
他还叫上二宝和大壮几人。孩子们在山里长大，爬树都是一流的。盼盼提着篮子和小妮姐姐站在树下，看着哥哥们爬得很高，然后将一个个的李子摘下来。盼盼眼睛好，他看着树上的李子，然后一个个提醒着哥哥们去摘。等到天慢慢暗下来，小家伙们才从李子树林里出来。盼盼他们刚出李子园没多久，就遇上了从山上下来的哥哥们，为首的正是盼盼的四哥陈章。四哥哥，盼盼急忙喊了声。陈章也注意到了妹妹等人，没等他过去，盼盼拎着篮子赶紧朝他跑来。四哥哥，他到四哥哥跟前，看他背后的篓子里装着的青色如同竹叶的东西，只是那叶子比竹叶要大得多。四哥哥，这是什么？小家伙眼底里满是疑惑。这是粽叶。陈章给妹妹说道。这种粽叶是一种叫箬叶的东西，是他们这边包粽子使用的叶子。他回来后就忙往山里来了，就是想摘点粽叶回去。明天是周末，正好拿镇上去卖。之前家里抓的鱼和田螺卖了钱，爸妈把钱拿出来给他们分了点。陈章拿在手上，用铁盒子装着，心里更加坚定赚钱的想法。马上要过端午了，大哥说很多地方没粽叶可以摘的，他们村里有，虽然远了点，但是摘下来卖给人也能赚点钱的。除了他来采摘粽叶，二哥和三哥也来了，不过他们走在后头。在他拿了粽叶给盼盼看的时候，二哥三哥也跟上来了。看见自家妹妹，两个哥哥也连忙打招呼。你们这是去哪里了？三哥哥问道。盼盼连忙将他篮子的李子递给哥哥们看。哥哥，我和五哥哥摘李子呢，你们看。他说着赶紧从他篮子里挑选出又大又漂亮还红的李子给哥哥们拿去。来，三哥哥，四哥哥，一个个哥哥手里都有了李子，盼盼这才开心笑起来。其实这些李子都不是他摘的，是哥哥和二宝哥哥、大壮哥哥他们摘的，不过他们也给他和小妮姐姐分了些。回到家里，天更黑了，三个哥哥摘的粽叶加起来一大堆，而大哥也从学校回来，还带了一大捆猪草。夜里吃了饭，爸爸妈妈他们在院子外面纳凉。盼盼看周围哥哥们都不在，赶紧往屋里走去。只听几个哥哥正商量明天去卖粽叶的事情，他们还说明天一大早还要去山里摘粽叶，等摘多点再去挨家挨户的卖。这是几个哥哥商量的结果。而听到哥哥们的谈话，盼盼连忙表示我也去，我也去。你去干什么啊？那么小。三哥劝道。在陈山眼里，自家妹妹每天开开心心就够了，用不上去挣钱。可盼盼努着嘴，不行，我也要去，我也想帮忙。行行行，你也去。不等老三再说话，二哥连忙应道。他说道，带上盼盼也不费事。第145章，哥哥，我也帮忙。第二天一大早，孩子们就已经上山采摘箬叶了。盼盼起得迟，醒来的时候哥哥们还没回来。刘月在家里做饭收拾家务，看盼盼一脸迷蒙的揉着眼睛，妈妈，哥哥他们呢？他刚才看了眼哥哥们的房间，一个人都没。他们上山去了，等会就要回来的。哦。看盼盼还困乎乎的，刘月给他弄了刷牙洗脸水，全程帮他刷牙洗脸。而在给他梳头处理头发的时候，刘月再次发现孩子脸上的红斑颜色居然淡了不少。哎呀！乍然用梳子把孩子的刘海往上一梳，他正好看见孩子眉毛处的红色斑颜色变淡了。即便每天都能注意到孩子的斑，可刘月也是没注意到这斑点的减淡，就好像突然这样的。倒是位置最近没怎么变化。陈忠正好从屋外回来，一边往里走，还一边问妻子怎么了。阿忠，你看盼盼脸上这斑好像淡了。刘月指着孩子脸上红斑的位置，这次红斑并不是上移了，而是颜色淡了。之前是很浓的深红色的，乍然一看和脸上的皮肤很不一样，给人一种特别恐怖突兀的感觉。可现在不一样了，颜色淡了许多，就算将头发全部捋起来，这脸上的皮肤也感觉不一样了。陈忠也上前观察了一下，发现真的是这样。陈忠说道，是真的淡了一些。盼盼屏住呼吸，让爸妈看个究竟。等爸妈说完后，盼盼才问道，真的好了吗？因为在意自己的脸，所以盼盼时常会去看自己的脸上的红斑。他看不出来，总感觉每天都差不多，所以爸爸妈妈的话对他来说特别重要。淡了淡了。刘月开心道。他把孩子的头发撸起来，欣慰说道，肯定是盼盼现在状态好了，吃得好睡得好，这脸上的斑啊就会消失的。陈忠也是这么认为的，肯定是这样的。他告诉盼盼，以后我们盼盼每天开开心心的，可别去想不开心的事情，一定很快就好起来了。孩子开心承诺道。陈忠有点不放心，看了又看盼盼脸上的红斑，试图看得更清楚。因为孩子脸上的红斑没少受人嘲笑，做父母的除了心疼难过之外，也只能祈求有什么办法让他好起来。即便姑爷爷那边让他们不用太担心，可作为父母，陈忠又怎能不担心呢？如今
孩子脸上的红斑每隔一段时间有新的进展，对他们来说就是最好的事情了。他是觉得孩子再何家不好，所以身体积累了不少病，现在回家就好了。盼盼吃饱后，哥哥们也都沾着露水回来了。太阳才刚刚升起，哥哥们把背篓的粽叶带回来了。只见背篓里头的粽叶都让他们用白茅草或者其他藤蔓给扎成一捆一捆的。妈，我们回来了！杨洋大喊了声。刘月出来，只见孩子放在院子的粽叶都已经处理好。呀，摘那么多呢？刘月有些意外。老三开心道：运气好，在一个山窝窝里头遇到一大片，我们摘完就回来了。老三还给妈妈描述了那个山窝窝的一片粽叶。他们去的地方距离村子不远，按道理说，到了快端午的时候，村子附近的这些落叶都会让人给采摘去。你想挣钱，别人家也想挣钱的。可今天他们运气却贼好，刚走到一个不常去的地方，居然幸运地发现山窝窝里头那么多叶片，又大又老，还没有任何破损破洞的叶片。兄弟几个开心不已，赶紧放下背篓，开始猛摘。摘好后，他们又分好一叠一叠的，这样方便卖出去。妈，你说这么多，能卖多少钱？老四不确定地看着妈妈，问道。其他几个哥哥也听到这话，纷纷看向妈妈，等待答案。刘月看着一个个小财迷似的，连忙说道：赶紧先吃点东西吧，卖多少我哪能知道，还得卖了才知道啊。也是，杨洋应道，因为着急去镇上卖粽叶，一个个吃得特别快。吃完后，刘月给他们的书包放上装好饭和番薯等食物的饭盒，他一边帮孩子收拾，一边给老大老二几个大的孩子提醒着，好好照看弟弟妹妹，别让他们让人欺负了。陈松应道着，妈，你放心吧。随后兄弟几个或骑着自行车，或推着板车朝着镇上而去。他们倒不用赶早集，毕竟粽叶也不是赶新鲜当天买当天用的，这种粽叶可以放很久，就算是晒干后，以后浸泡好水，一样能恢复如新，继续包裹粽子。这次他们就只骑了自家的自行车，车上是老三骑着搭载着盼盼和杨洋，还放了一些别的东西，而板车是盼盼的其他3个哥哥在推着。车上放的都是粽叶，因为大哥二哥都在推着，老四没出什么力。倒是盼盼坐在自行车上，看着身后慢慢跟过来的推着板车的哥哥，忍不住想要下车。三哥哥，我想下去帮忙。盼盼犹豫了好一会才开口的。陈山一听，回头问道：为什么呀？坐车上多好，我先带你们过去，正好可以休息会呢。可是我想帮忙一起推。虽然哥哥们推的并不算吃力，毕竟大哥二哥也不小了，平时也帮家里干活，很多重物都能提，可盼盼还是想下去帮忙。老三没办法，那好吧，那你下来走2步，反正他们也不可能先大哥他们太早到镇上的。听说可以下去，盼盼贼高兴，他蹬着小腿来到大哥二哥4哥面前，笑嘻嘻说道：哥哥，我也帮忙。而盼盼帮忙的最后被大哥双手架着腋下，直接给放在板车上了。你坐着吧，这推车没多困难的。陈松给妹妹解释道。可是，盼盼可是了半天，可最终还是坐在了板车上。几个哥哥蹦蹦跳跳的，倒是轻松。盼盼没想到想帮忙，却是换了个地方继续坐着去镇上。盼盼还有些无奈的看着4哥哥，4哥哥安慰他：你就好好坐着吧，那么小，力气也小，你帮不上什么忙的。我可以的，我力气大。老四笑了，不过他知道盼盼不乐意，只能劝道：你要真想帮忙，就好好吃饭，好好长大，长大了你力气就大了，现在还是干一些不费力气的事情比较好。哦，盼盼有些弄不懂，他只是想帮忙呀。而4哥哥继续说道：推车很轻松的，他还承诺盼盼，以后哥哥挣钱了，给你买小轿车，开车带你玩。昨天那位周阳叔叔来家里了，带着盼盼和杨洋都溜了一圈，听盼盼说他特别开心，陈章也记下了。第146章，兄妹赚钱了。兄妹几个抵达镇上的时候，太阳已经照得挺高的，因为是赶集日，街道上来来往往不少人。陈松带领着弟弟和妹妹先把板车自行车放好，随后就像上次卖田螺那样找个位置。不过他们来的迟，位置都让人摆满东西了。要说挤一挤还是能挤个位置的，但是他们东西有点多，怕挤不进去。最后陈松叫上老二和老四，你们带着盼盼摆摊去，我和杨洋老三去挨家挨户问。老三和杨洋性格活泼，比较好叫卖，而老二老四都相对比较木讷，所以陈松才这么安排的。弟弟们对哥哥的安排倒没有任何意见。陈松找了个地方，还是跟旁边卖鸡蛋的大婶借了点地块，看是几个小孩子卖，大婶倒也愿意让点位置，还直夸他们小孩子能耐，那么小的孩子也知道为家里人分担了。位置确定后，陈松就把一箩筐粽叶放在那里摆卖。如妈妈上次那样，这次陈松借了大婶的地方，人家好说话，陈松也送了他一扎粽叶表示感谢。大婶直夸几个孩子懂事。安排好后，陈松就准备带其他几人去路上一边走一边卖。不过临走的时候，
他还提醒着老二老四，还记得价格吗？两人点头。老四指着粽叶说道，多的是1角钱，少的是5分钱。他们把粽叶都是叠好一叠一叠的，按照1捆1卖，不用称重什么的。因为是自己山里采摘的，也不用什么成本，所以这1捆1捆的其实数量并不少的。倒是盼盼看大哥要走，连忙跟上。哥哥，我也去。盼盼朝大哥说道。陈松停下脚步，朝他笑着说道，盼盼留下来吧，你2哥跟4哥留在这，可不一定有你会卖的，你看着点他们。听大哥这么一劝，盼盼发现自己肩上任务巨大，最后他郑重点头，朝大哥哥承诺道，大哥哥放心，我会好好努力的。你留下来吧，多招呼点人来买。陈松本就是一句劝说的话，不想让他去跑，并没有想着盼盼能起到多大作用，毕竟现在天气热，这地方有东西遮阴，可比到处走要好。可他哪里想到，他这前脚一走，盼盼看见一个大叔，就立马喊着道，叔叔，买粽叶吗？孩子声音脆生生的，即便在嘈杂的环境下也显得格外突兀。男人脚步微顿，朝盼盼看去，大概孩子脸上的红斑吸引了男人的注意力，他停了下来，又问了句，你说什么？盼盼连忙笑着指着身后2个哥哥站着的位置，叔叔，你要买粽叶吗？马上要吃粽子了，你家做粽子吗？孩子软糯关心般的话语让男人忽略了盼盼脸上的红斑，反而关注点在他的话上。他笑道，你卖粽叶啊？男人大概没想到这么点大的孩子口齿伶俐，还会叫卖，倒是奇特的很。盼盼点点头，我哥哥今天才摘的，你要买吗？我们的粽叶可好可好了。盼盼不大会用词，所以嘴里来来回回就是那句好，而孩子的话也的确吸引了男人的好奇。他本就没打算买粽叶的，但是被盼盼这么一说，觉得看看也无妨，反正家里每年端午节也还是会买粽叶的，他买或者妻子买都是要买。我看看。男人上前，盼盼的2哥4哥这才反应过来。陈章连忙说道，你看看，看需要多少。2哥哥陈林这会也反应过来，询问男人需要多少粽叶。男人看着箩筐青绿的粽叶，好奇道，你们早上刚摘的？刚摘的，都是新鲜的，而且这叶子很大。陈章还抽出一片，让男人仔细看看。男人看了这粽叶，的确很满意。裹粽子的粽叶越老越大才越好，太嫩的粽叶一来放不了太久，二来呢容易破损，包不住粽子。像面前的粽叶，男人很满意。不过他并没有马上开口要，而是看了只有几个小孩在的摊位，好奇问道，就你们几个在这卖？爸妈呢？爸妈在家呢。盼盼朝男人应道，哦，自己来卖的。3个孩子连连点头。男人在工厂上班，工资不错，看几个孩子样子也像是村里来的，卖这粽叶也是帮补家用。他便说道，行吧，买点。这粽叶什么价格？大捆的我们卖1角钱，小的5分钱，你要多少？陈林问男人。男人掂量了一下两边的粽叶，随后朝面前的2个男孩说道，那就来1捆大，1捆小的。男人选了一下，挑了自己比较满意的2捆粽叶。大概是第一次自己上街卖东西挣钱，老二老四愣住，一下子没反应过来。还是盼盼朝哥们喊道，哥哥，要1捆大的，1捆小的呢。2人这才反应过来，老二一边拿着粽叶递给对方，一边说道，大跟小的加起来1毛5。男人接了过来，看着粽叶还是不错的。倒是老四看男人准备起身走，连忙又问，大叔，你还要多买点吗？男人再次停了下来，笑着说道，我家没几口人，买那么多用不完，可以给亲戚给其他人买的，我们的粽叶特别好，你买了不吃亏不上当的。老四这会才找回言语，赶紧给好不容易来的顾客介绍着。而盼盼和2哥也随后劝说着，大叔再买点吧，我们可以给你多送点。男人本就没打算买那么多，但是在孩子一番话说下来，突然又点头了，行，再买几捆，正好路过我弟弟家，给他们也买点吧。随后大叔又买了2捆大的，倒是孩子们说了送，又给大叔送了捆小的。于是这么一来，他们也算是开张了，第一个顾客就卖出了3毛5。钱是老四接的，直接装在他包里头，然后蹲下来直接压在他肚子，这样不会让人惦记上。随后几个小孩又如法炮制，见人就问要不要粽叶。第147章4哥哥的安慰。因为摊位里来的人太少了，盼盼和4哥哥还专门在四周吆喝着拉动顾客。不过有人被提醒买了粽叶，也有人特别不耐烦，直接挥手，嫌弃的眼神看着他们，仿佛看乞丐一般。还有个人直接嫌弃的甩开盼盼，走开，哪里来的孩子？特别是看到盼盼脸上的红斑，那人还吓了一跳，咒骂了2句。面对别人特别恶意的态度，盼盼脸上的笑容消失了。他站在原地，一手捂着自己有红斑的脸，特别沮丧。
大概是一开始太顺利了，突然被拒绝被嫌弃，他整个人都不好了，站在街道上一动不动，表情看着特别失落。陈章正好这边也被拒绝，本有点沮丧的，可一回头看着妹妹怔怔站在那里，神色并不大好。他连忙上前关心的喊道：“盼盼！”哥哥的呼唤把盼盼从出神拉了回来。盼盼看着四哥哥，四哥哥，他软软的喊了声，语气有委屈，但是并没有哭。他本来很伤心的，但是看着哥哥关心的看着自己的时候，盼盼突然没那么伤心了。他好像觉得比起别人的嫌弃，家人的关心更能让他开心。陈章上前牵过妹妹的手，轻声问道：“是不是不开心了？”盼盼连忙摇头，然后朝哥哥挤出笑容：“没有。”还不承认呢。陈章低声说了句。他牵着妹妹的手朝着二哥那边的摊位走，虽然盼盼什么都没说，但是看盼盼的举动，陈章多少能猜测到什么。他一边走一边安慰盼盼：“咱们卖东西呢，不可能全部人都喜欢的，都需要的，所以就算有些人说不要，咱们也不要不开心，知道吗？就像咱们现在在街上，也不是什么都要买回家的。”盼盼点点头：“四哥哥，我知道，我知道的。”他并不怕拒绝，而是那一瞬间别人突然这么说他，他心里很受伤。毕竟是几岁的孩子，大人的恶意在敏感的盼盼面前就会像放大镜那样放大再放大，他每次的消化都只能默不作声，积攒在心里。陈章大道理懂得不多，但是能想象盼盼难过了。他牵着妹妹的手紧了紧，继续说道：“别人要是说你不好的，你也别当回事。爷爷说这个世界有坏人的，一种米养100种人，有坏人的时候也有好多好多好人的。坏人的话本身就是错的话，错的话我们就不要听，知道吗？就像有人说你不好，说你这里不好那里也不好，你就别听他们的，当他们是放屁，你想想，屁放走了就没了，抓都抓不住的，对吧？”盼盼本来认真听着的，听到哥哥说放屁的时候，扑哧一声笑了起来。他虽然也理解不了太多道理，但是他觉得四哥哥说的都是对的。看妹妹笑开了，陈章继续说道：“屁是坏的，是臭的，大家都要把它放掉，所以你会听屁说话吗？”“不会。”盼盼连忙摇头。“那不就行了？坏人说的那些话就是屁。”“下次别人说你的时候，你就想着他们说的是放屁，想着放屁把他们崩走就是了，知道吗？”盼盼连连点头，特别认真地告诉四哥哥：“哥哥，我懂了。”盼盼不懂那些道理，但是他知道屁不好，所以他不伤心了。等过了有一会，盼盼再次到附近找路过的人，询问要不要买粽叶。而当遇到语气不善或者眼神恶意的人的时候，盼盼笑容虽然会僵硬下来，但是他眼神之中少了委屈和伤心。他们都是屁，放走就好。盼盼是这么想的。陈章就在妹妹身旁，时刻注意着妹妹的表情。当看她心情并没有影响很大的时候，直接上前去给盼盼竖起大拇指。盼盼真棒！哥哥的鼓励就像一剂强心剂打在了盼盼身上，所以一圈转下来，盼盼虽然做不到跟没事人一样，但是还真的少了很多自卑。即便有人说他脸上的红斑丑的时候，他也能做到笑着而不理会他们。对于一个只有几岁的孩子，这样的转变是巨大的。他们这边准备的粽叶不多，在3人的合力下，很快的他们就把粽叶卖完了，只剩下一捆是别人挑剩下比较少的粽叶。因为太阳比较猛烈，又升到头顶了，他们所在的地方已经能晒到太阳了。二哥怕两人累太久，赶紧去边上给他们找个能躲阴休息的地方休息。盼盼脸因为热而红扑扑的，她皮肤白嫩，这么一晒，脸上的肤色和红斑肤色相近。陈琳先给弟弟妹妹喝了水，解了渴，才算着口袋里的钱。他们的粽叶一共卖了39份，剩下1份小的没卖，而他们大捆的有15捆，小捆的有25捆，加上送了3捆小的给人，一共挣了2块5毛5的钱。2块5毛5，当带来的钱和卖的钱加起来算完后，发现卖了2块多的时候，老四的眼睛瞬间亮了。他不敢置信地看着身旁的二哥：“二哥，真的是2块5毛5吗？”陈琳将钱递给老四：“你不信就数数，看看是不是那么多。”他们来的时候是带了零钱的，都是兄弟几个平时攒着的，当然大部分是大哥的，毕竟大哥挣得多一些。而刚才他们卖粽叶的时候不够找，还朝旁边卖鸡蛋的大婶或者顾客特意要了小额的钱款。陈章接过也认真地数了数，等数完后只剩下错愕微张的嘴巴。真的挣了2块多呢，要知道他们这赚的可都是没花成本的钱啊。对陈章来说，这是一桩无本买卖，虽然他们也花了不少时间去采摘，但是没付出其他金钱的成本。他把钱小心的示意给盼盼看：“盼盼，咱们挣钱了，还不少呢。”看四哥哥开心，盼盼也开心。不知道大哥他们卖的怎么样了？陈章一边把钱装进包里去，一边嘀咕着。第148章，四哥给你去买冰棍。比起盼盼他们这边运气还算好，遇到的大部分人都愿意买，
甚至还多买2捆送亲戚朋友。而大哥他们这边虽然带上了老三老五2个话多的人，但是他们运气没妹妹3人这边好。等大哥他们回来的时候，盼盼他们已经休息了好一会。卖完了？大哥一脸意外地看着3人。陈琳点点头，卖完了，剩下的不够1捆，我们就没卖了。那摊位的筐他们都收回来了，现在太阳升起高高的，到处热烘烘，大家也都转移地方了。大哥，你们卖的怎么样了？老四连忙问道。他上前还偷偷告诉大哥，他们卖了2块多。陈松闻声也仔细想了想，他们几个人大概卖了多少，应该没你们多，不过也有2块了。陈松说道。他们3个人是分开的，一共3个箩筐，他背了一个，老三背了一个，老五是抱着的。3人分开叫卖的，因为大家都离得不远，所以方便互相照应的。仔细算下来，应该也是有2块钱了。不过我没仔细数。陈松说道。那我们卖的倒是比你们多呢。老四开心道。虽然箩筐里还有不少粽叶，不过因为马上中午了，陈松看弟弟妹妹他们也饿了，加上这粽叶在太阳这么烘烤下也容易卷叶，所以也要去弄点凉水浸泡。先休息吃饭吧，等会再说。陈松安排道。几个小的都听大哥的，然后一行人回到放板车和自行车处。陈松和老三去找水，老二给弟弟妹妹安排吃饭的事情。他们吃的都是妈妈给安排好的东西，小的胃口不大，盼盼倒是不大，大概是因为天气热，加上他来的时候吃的挺多的，也没消耗多少体力。倒是他看到一个小卖部那里，有人手里拿着一根冒烟的白色棍子，盼盼眼睛忍不住直勾勾的盯着。那是冰棍。盼盼见过冰棍的，之前的2个姐姐他们偷偷拿钱去吃过，他看见了，姐姐没给他，但是让他别说出去。盼盼，盼盼，陈章喊了2声，盼盼这才回过神来，疑惑地看着四哥哥，哥哥怎么了？陈章顺着刚才盼盼看的方向，正好又有一个人提着2根冰棍从小卖部出来，他忍不住问道，盼盼想吃冰棍是吗？盼盼回头看着四哥哥，他愣了愣，莫等他开口，四哥哥突然放下手上的饭，起身朝着小卖部的方向走去。盼盼还没来得及反应过来，只好朝二哥问道，二哥，四哥哥这是去哪里啊？二哥全程就在旁边，所以老四和妹妹的交谈都听到了。他指着小卖部，你四哥给你去买冰棍了，冰棍2分1根，老四本来想买1根就行了，可后来想想给哥哥他们也带上吧，于是他选了6根。现在的冰棍没有包装袋子，只有1根木棍拿在手上，而且味道也不多，就是冰冰凉凉带点甜的，唯一有区别的大概是有些是有颜色的。陈章选了根粉色的，打算给妹妹，这根要贵一些，要3分钱，剩下的都是2分的，这一花就花了1毛3了。给钱的时候陈章挺肉疼的，毕竟才刚挣回来新鲜热乎的钱，可想到妹妹那没有吃过冰棍的眼神，他又觉得一切都值得了。拿上6根冰棍，陈章跑得飞快。盼盼看着四哥哥拿着冰棍过来，然后以最快的速度将冰棍递给他，盼盼来。盼盼一脸疑惑的接过，有些意外，哥哥是给我的？是给你的。随后他又给了2哥和老五，以及刚回来的大哥和3哥。盼盼手里拿着冰棍，他手上的是粉色的，其他哥哥手上都是那种白色透明色的。拿在手上的时候，冰棍的凉气会蔓延在四周，他感觉手凉凉的。他忍不住把脸靠近冰棍，一阵透人心凉的舒服感传来。快吃吧，2哥朝他说道。盼盼点点头，随后他才小心翼翼伸出粉嫩的小舌头，在冰棍上轻轻舔了一下，凉飕飕的触感传来，盼盼整个人顿时一个机灵，那双眼睛也随即亮了起来。好好玩，好好吃。盼盼忍不住朝2哥哥的方向看去，眼底里写满了激动。陈琳正好对上盼盼激动的小眼神，他忍不住问道，你是第一次吃吗？盼盼点点头，随后他又补充一句，哥哥也是吗？陈琳却摇头，不是，哥哥吃过。说完这句话，陈琳反而不是滋味。以前他们都以为有钱人家的孩子吃好东西喝好东西肯定比他们多多了，他们也只能吃点简单的东西，可没有想到在何家那样有钱的人家家里，盼盼连冰棍这种最便宜的东西他居然都没尝过。想到这里，陈琳心里仿佛被一个大石头那样压着，他朝盼盼笑着道，没事，现在你知道这味道是什么样的了。盼盼舔了2口，又朝哥哥笑了笑，此刻他的脸上只有乐观。看着他这样，陈琳又承诺道，以后每次咱们来这里都给你买冰棍还有雪糕，你没吃过的东西都给你买。好呀。小家伙杨毅在幸福当中并没有感觉到哥哥话里所带着的心疼，看他吃得缓慢，陈琳又催促道，快吃吧，吃快点，不然等会要融化的了。哦，盼盼本来还想等着慢慢吃呢。
吃完后，哥哥们留下了二哥照顾盼盼，其他人就又挨家挨户的去卖粽叶。不过这一次他们运气很好，遇到了一户人家，见这粽叶不错，买了很多。而剩下的一些比较杂乱的，他们也坚持了一会，都给卖完了。卖完了，老四说道，连他们剩下的那部分粽叶也都给送给买的多的人家里去了。至此，兄妹6个采摘来的粽叶都全部卖完了。而这会时间还早，几个孩子晒得热得一身汗。路上正好看到卖西瓜的人，二哥陈林建议道，要不买个西瓜回去吃吧。其他几个小的听到这话，眼睛也都亮了起来。买吧。大哥点头道，他不单只买，还要买2个。在挑选西瓜的时候，几个人也挑不出好的来。那卖瓜的大叔笑着道，要不我给你们挑吧，要挑那种拍下去砰砰响的。盼盼站在大叔放瓜的板车旁，看着车上堆着的各种大西瓜，他小心地用手摸了摸，又看看几个一脸为难的哥哥。大哥见状问盼盼，要不盼盼你来挑吧。盼盼看看大哥，又看向其他哥哥。五哥也说道，对，盼盼你挑吧，你运气好，肯定能挑个好西瓜的。虽然每年都会有西瓜吃，可小孩子哪里会挑选西瓜呀？就算是瓜农自己，他们也不可能全部挑选得好。至于盼盼，他也没有想到哥哥们把这样的重任交给他。卖瓜的大叔笑道，挑没事，慢慢挑，没准能挑个不错的，我的瓜都好，都是熟的。在大家的鼓励和期待声中，盼盼小心地看了这一车西瓜一眼，然后选中了左边的一个。这个，他指着左边的西瓜说道，直觉告诉他这个西瓜不错。而大哥也点了点头，朝瓜贩子大叔说道，那就这个吧。大叔拿了过来，掂了掂，笑道，这瓜的确不错呀，这小孩会挑呢。随后盼盼又指了一个，大叔还是那句话，这个也特别好，看来真有2下子啊。哥哥们听到大叔这么说，对盼盼更有信心了。大哥指着那2个瓜说道，就这2个吧，大叔你称一下，看看多少钱。好，好。西瓜不贵，称了后一共需要2毛多一点。不过看在几个小孩的份上，大叔又给他们抹了零，这对孩子们来说简直是件开心的事。西瓜放在箩筐里头，至此几个孩子这才踏上回家的路途。第149章，回家遇上独角鲸。因为回家的时候粽叶都卖完了，所以走起路来轻便许多。孩子们在进了回村的路上，一路上走走停停，挖挖野根，采采野果。盼盼跟在哥哥们身后，看他们挖什么，自己跟着挖什么。在行到一半路途的小草坪处，2条绑在牛筋草上的黄牛正在草坪上吃草，而大哥也随后停下来，因为他发现这草坪处有独角鲸。快来，快来！大哥看向四处没人，连忙朝弟弟妹妹招手。盼盼也好奇的紧，大哥哥怎么了？四哥先一步上前看清楚，是独角鲸。盼盼不认识什么叫独角鲸，疑惑的看着哥哥们。二哥给他解释道，这是一种药材，可以卖到店里去的。独角鲸的确是药材，农村的草坪处比较多见，因为多见，所以价格不算太高，但是对小孩子来说，独角鲸跟粽叶一个道理，可以挣钱的。对比粽叶要去很远的地方采摘，独角鲸采摘就方便得多。哦，我知道了，明白过来。盼盼加入了哥哥们采摘大队。独角鲸在草坪处是属于比较突兀的一种植物，因为它就一根直立而上的枝条，上面会开着细小的黄色花朵，所以采摘很方便。于是本来打算早点回家的一行6人，又把脚步停在了这个草坪处。这草坪很大，平时附近村庄的人就喜欢把牛放在这里，只要把牛绳绑在牛筋草上，放牛孩子就可以去玩了。周围还有不少坟，不过孩子们见怪不怪，倒一点也不害怕。他们害怕让放牛的其他人发现，所以心思全放在采摘独角鲸上。大哥一边采摘，还指了上面那边的草坪，老二，你去那边也看看。盼盼看二哥上去，自己也跟上。他手里捏着几根独角鲸，是他小心翼翼采摘的。二哥哥，我也去。他迈着小短腿，在上田埂的时候还有些困难，最后是二哥把他拉上去的。而他们刚上去，就发现了面前长满了直立上升还不短的独角鲸。哇，好多好多！盼盼急忙上前，指着面前长得跟自己手上差不多的东西，问二哥哥，二哥哥，这都是吗？陈林扫了眼，语气也激动不少，是，都是的。他没想到这边可比下面的草坪多多了，他赶紧朝下方的哥哥和弟弟喊道，大哥，这边很多。而陈松听到弟弟的话，也只摆手，你们先摘着，我在这边就行。他以为也就稍微多点，有几个人过去采摘就行了。可等他这边一大块草坪都看了个遍的时候，上面的老二老三还有盼盼还在忙着，他们那边的草坪没下方的大，这让陈松有些疑惑。
等他上去的时候，只见老二等人的跟前堆了一堆的独角鲸。老三正打算把这些独角鲸往路边上停着的箩筐放去，看大哥过来，激动道：“大哥，你看这里好多。”他还指着往上点的草坪。二哥说：“那边还有很多。”那边杂草多，远远望去能看到的只是一群杂草，可谁也想不到，就这样的杂草里头也长满了独角鲸。于是本该早点回家的兄妹6人，上上下下几个草坪采摘独角鲸，根本舍不得回家。等放牛的人过来发现他们采摘独角鲸的时候，也赶紧加入队伍。不过他们这会已经摘得差不多了。好了，不摘了，看剩下不多，加上天也快黑了。陈松朝弟弟妹妹们喊道：“剩下的那些就留给别人采摘吧。”几个孩子这才有些意犹未尽的抱着自己采摘的独角鲸准备回去。盼盼抱着自己怀里的独角鲸，高兴地冲哥哥们说道：“哥哥，你们看，我摘那么多呢。”盼盼真厉害。被哥哥夸奖过的盼盼决定以后出去玩的时候，一定要多找找这些能赚钱的东西。到家的时候，太阳已经在树梢处挂着了，家里的大人都不在家，都还在外面干活。陈松安排弟弟们把东西归整好，然后一行人这才回屋子算今天剩下的钱。这么一算下来，除了买西瓜冰棍的钱，他们还挣了有5块多。5块7，老四倒吸一口冷气。要知道这些粽叶，他们也就花了一个早上和昨天下午的时间，没想到居然能挣5块多。陈章还说，咱们要是这样每天摘那么多，那简直要发财了。现在的1块钱都不是小额了，更别提是5块多了。大哥则应道：“哪有那么好的事情？天天摘那么多粽叶，还能那么多人买？”第150章，老四，我想赚钱吗？回顾一天的事情，陈松只觉得他们这次就是运气好。他们早上轻松发现了山窝窝的一丛粽叶，而且质量特别好，省去了去远山的时间，还摘到最好的箬叶。而去镇上卖粽叶也运气好，不少人问了都要买，而且有些人买的还多，这才让他们那么快卖完的。可这样的事情他可不敢天天想。当然陈章自己也不敢天天想，只是想到他们一下子赚5块钱，这种喜悦是从没有过的。而不管能不能每次都赚那么多钱，但对陈章来说这是一个好开头。既然是5块7，于是陈松把钱给兄妹几人分了去，5个男孩1人1块钱，而陈松给了妹妹7毛。盼盼，这7毛给你，你也帮了一天的忙。陈松把手上的7毛钱递给盼盼。盼盼看着大哥哥递来的钱，有些懵，反应过来后，他连忙摆手：“哥哥，我不要钱。”对盼盼来说，能帮忙就不错了，他要钱也没啥用。陈松想想也是，不过他还是说道：“那等爸妈回来，这钱就给他们拿着吧，还是你的。”虽然兄弟几个辛苦程度未必一样，但是大家齐心合力的成果，陈松并不想厚此薄彼。不过分好钱后，他也告诫着弟弟们：“你们拿了钱可以买你们想买的东西，不过你们买东西之前要想好那个东西值不值得买，咱们挣钱不容易，好不容易挣了，应该要想好，知道吗？”知道了。几个弟弟连忙应道。特别是老五，你嘴馋，动不动就是买吃的。四哥朝杨洋说道。杨洋是兄弟几个最小的，嘴馋也正常。不过杨洋听到这话，却反驳道：“我才不会呢，我要好好攒着，我还要上学呢。”杨洋虽然是个小馋猫，但是他其实人也很聪明，这钱对他来说也是来之不易的，所以他会好好对待。见几个弟弟都拿好了钱，作为大哥的陈松也不再说什么，那就把钱拿好吧，然后开始干活了。大概是挣钱了，几个人在家干家务活也来劲了。奶奶是最早一个回来的，孩子们见奶奶回来，赶紧把这好消息告诉奶奶。陈老太太闻声连连笑着夸他们有本事。奶奶，我们还买了2个西瓜。杨洋赶紧给奶奶说了，其中一个西瓜他们已经放在了水缸里浸泡，这样能让西瓜里头凉一凉，更好吃。等陈忠夫妇回来的时候，天已经黑了。看孩子们回来，陈忠朝刘月说道：“看，孩子都回来了。”刘月这才松了口气。换了以前，孩子们一群人出门去，刘月也没什么好担心的。但是自从上次卖田螺，盼盼遇上张菊、乐乐他们这次出门，刘月心里一直记挂着。干活的时候，她念叨了好几次，丈夫听见了，笑话她瞎担心。嘴上这么说，陈忠心里多少也是担心的，毕竟孩子们第一次自己上街上卖东西。不过担心归担心，他们做父母的也不可能把孩子拴在身边一辈子的。知道刘月最担心的是盼盼，陈忠之前就劝了妻子，盼盼有那么多个哥哥在身边，没事的。再说了，孩子也要自己长大，咱们做父母的能给他的就给，有些吧还得他自己去做。刘月懂得这些道理，可孩子毕竟才回来这么些天，自然什么都会担心一些的。如今看孩子们回来了，他才算松了一口气。盼盼听到外头有声音，赶紧飞奔出门，他要告诉爸爸妈妈，
他们今天的好消息。迎面先遇上的妈妈，盼盼赶紧说了麦粽叶的事，还有西瓜的事。妈妈，有2个西瓜，哥哥泡在水里了。他伸出2只小指头，朝着妈妈说道。小家伙眼睛圆溜溜的，说话的时候表情特别认真。刘月最喜欢看盼盼这个模样，他语气也稚气起来，笑道：真的吗？我们盼盼这么厉害呢？盼盼却连忙摇头，不是盼盼厉害，是哥哥他们厉害，盼盼没做什么。在盼盼看来，这都是哥哥们的功劳，他可不会把这些事情归功在自己身上。他还指了泡西瓜的水缸，西瓜在那呢。爸爸进来，盼盼也连忙给爸爸说了一遍。陈忠跟上前看了盐水缸的西瓜，夸道：好啊，你们几个都会挣钱了，我和你妈妈都可以在家里等你们孝顺喽。虽然说的是假的，可陈忠还是很欣慰的。盼盼反而听进去了，小小的脑袋连忙点头：爸爸，我会努力挣钱的，到时候盼盼养爸爸妈妈。正好余光又看到了爷爷奶奶，盼盼又补一句：还有爷爷奶奶。这几天盼盼在几个哥哥面前也算是耳濡目染了他们想要赚钱的心思，还商量用什么好赚钱。陈老爷子笑道：不用，你孝顺你爸妈就行了，你爸孝顺爷爷就行了。盼盼想想也是，还真点了点头：好，爷爷是爸爸的爸爸，爸爸是盼盼的爸爸。他一下子转不过弯来，惹得大人哈哈大笑。晚上吃饭的时候，听说几个孩子还采了不少独角金，大人又是一顿夸。别看独角金是属于农村有的东西，但是独角金生长的环境比较苛刻，是一种属于半寄生的植物，并不多见。因为药用可以治疗肝疾等多种病，特别是几岁的小孩子吃，所以农村家家户户看到这种药草都会采摘留在家里。有些城里的人采不到这种药草，就会去买，所以街上也有人卖，或者卖到药店里都行。总之一句话，独角金稀缺，农村认识的人多，所以采摘不容易。看着孩子采摘回来一大捆，大人们连说孩子们运气好，能采这么多。妈，你说这么多能卖多少钱？老四突然问道。刘月一听，嫌弃道：你最近掉钱眼了，天天问钱。老四挠挠头：那我想赚钱吗？知道孩子也是想分担家里，刘月倒不是真的说他应道：具体多少我也不知道，但是这玩意不好找，价格还是可以的。那就行。陈章开心道。他想明天正好也不用上学，去别的山里找。盼盼看着四哥哥笑了，他也跟着笑起来，还跟着说一句：那就行。这惹得刘月哭笑不得。第151章，盼盼想骑牛。第二天爸妈干活去了，老四还真的想着昨天独角金的事情，然后带了个篓子准备上山。盼盼跟着跑了出来，看哥哥提起篓子，问道：四哥哥，你要去哪里啊？陈章：上山去。去干什么？陈章：赚钱。大哥他们今天还是打算去采摘粽叶，不过陈章想去采摘独角金。他知道之前有个地方有独角金的，这次去碰碰运气。不过他也不能确定一定有，所以打算一个人去看看。村里不止他们一家有小孩大人，这周围山里的野物也是无主的，所以谁先找到就是谁的。我也想去。盼盼说道。陈章正穿着鞋子，突然一愣：你去干什么？他说了句：我去的地方远，你要不跟着大哥他们吧？我想去。盼盼站四哥哥的跟前，有些不愿意走。盼盼一双眼睛直勾勾地看着面前的四哥哥，可怜兮兮的。陈章被他看得有些无所适从，他看不远处的杨洋，说道：你平时不是跟着你五哥吗？怎么今天要跟着我？杨洋今天有别的玩的，正不打算带盼盼呢。不过听到四哥哥这么说，杨洋又问盼盼：盼盼，你要跟着我吗？盼盼摇头，靠近四哥哥：四哥哥，我跟着你好不好？陈章穿好了鞋子，站了起来，似乎对盼盼这举动有些奇怪。他说：我要去的地方比较远，还要爬山路，你确定要跟我？行吧，那你跟着我。除了四哥哥之外，三哥哥也是打算跟上的，这是陈章昨晚就和哥哥们商量好的。他们两人带上盼盼，那边的2个大的哥哥则是去采摘落叶。至于杨洋，他和其他小伙伴说去玩了，大人在田里忙活，孩子上山。一路上，盼盼还遇到了村里的其他小伙伴，因为大家都是带着找东西的目的进山的，都是竞争关系，所以大家也只是打了招呼就分道扬镳，看谁先采摘到需要的东西。孩子就这样，虽然平时玩在一块，但是遇到这回利益冲突，可不想走在一块，自己采自己的，弄多少是多少，要是一起，这东西就不好分了。盼盼嘿咻嘿咻的跟在2个哥哥身后，一路绕着山路前行。他腿短，走得不快，2个哥哥时不时的回头看他一眼。盼盼，要不要哥哥背你啊？三哥看他走得吃力，问道。盼盼连忙摇头，手拨着流汗湿哒哒的刘海，咬牙道：不用，我可以。他可不想成为哥哥们的累赘，他想跟上他们的步伐。不过比起刚回家时候，
盼盼总是需要等待，还气喘吁吁的，现在脚步倒是快了不少，也没那么累了。两个哥哥看他坚持，除了放慢脚步，时不时拉拉他，也不好背他。山路很长，不过那些临近村子的山基本半山坡都是田地，所以也没什么草木，会有一条被村民修整过的小路。只是越往远了走，这山里的林木就渐渐多了。远处的山坡上，有人牵着牛正在吃草。盼盼站在坡上看着那牛，时不时甩甩尾巴驱赶蚊虫，然后头低着正在努力吃草。盼盼看得稀奇，怎么了？四哥哥见状问道。盼盼看着那吃草的牛，问四哥哥，哥哥，那是什么牛？昨天他已经见过黄牛了，但是今天这头皮肤的颜色却不一样的。陈章看了眼，说道，那是水牛，喜欢去水里的。哦，盼盼长叹一声，那昨天那个呢？昨天那个叫黄牛，黄色的，这个是水牛。这头水牛不大，边上是一个10来岁大的男生，估计也是给家里帮忙出来放牛的。陈章给盼盼解释了一番牛和放牛吃草的事，盼盼听得津津有味，觉得放牛好玩。随后又说道，我们家有没有牛啊？没有。陈章摇头，家里穷，黄牛就算是牛犊子也不便宜，更别提水牛了。哦，盼盼有些失望，他又朝那头牛看了眼，觉得这牛吃草的样子好好看。紧接着他看见在边上站着的少年突然朝着牛背上跳去，跨在了牛背上。他一下子惊呆住了，不可置信地看着这一幕。哥哥，哥哥！他连忙拉住一旁哥哥的衣服。陈章看了眼，似乎见怪不怪。那个人他认识，邻村的，家里有能耐，不知道哪里弄了头水牛养着，已经养了半年了吧，牛大了不少。他一开始也羡慕不少，不过后来见怪不怪了。这片山头和邻村隔着近，他们在附近也有土地，所以那边的人也会在这里出现。见盼盼盯着牛背上的少年看着，陈章看了看对面的人，又看看盼盼，问道，你也想坐上去？盼盼听着猛地点头，不过很快又反应过来，笑着说道，哥哥，牛不是我们的。他想家里也有牛，不过不知道家里什么时候有牛。他看向哥哥，而陈章是朝远处的人看去，说道，哥哥带你去骑牛。不等盼盼反应过来，四哥哥的手已经朝盼盼牵上了。三哥一起跟上，还说道，正好我认识他，让他给盼盼坐一下看看。就这样，盼盼被两个哥哥带到了放牛的少年跟前。三哥认识对方，直接打招呼。对方姓张，叫张满。看着陈山带来的妹妹，张满扫了眼。盼盼看外人比较拘束，不过在三哥的介绍下，还是叫了一声哥哥。张满坐在牛背上跳了下来，说道，这就是你妹妹？张满和陈山一个班级，听说过陈山的妹妹换人了，不过这还是他第一次见。盼盼脸上的红斑让他多看了两眼，不过他并没有说什么。倒是陈山朝他指着水牛道，你这水牛能借给我妹妹骑一下吗？第152章，盼盼发现好物。面对陈山的询问，张满毫不犹豫地点头，行。听到这话，盼盼的双眼睛顿时亮了起来，他朝张满看去，激动的心情不言一表。张满正好也朝他看过来，小姑娘脸上虽然有块红斑，但是笑起来的模样还是挺可爱的。他把牛绳朝陈山递去，示意道，你让你妹妹骑吧，我家小强特别听话，不发脾气的。小强是张满给他家牛取的名字，平时都是他放的牛，所以牛是什么脾性，他比谁都清楚。陈山点点头，不过没接牛绳，说道，你牵着你家牛吧，我抱盼盼上去。说着又示意盼盼，盼盼你来，哥哥抱你上去。盼盼上前，他抿了抿唇，看向三哥哥，哥哥，这牛会踢人吗？他听说牛是会踢人的。不会的。一旁的张满说道，小强很听话的，不会踢人。哦，因为牛背还有点高，盼盼被三哥哥一个人抱着，还是很艰难上去的。张满见状，把牛绳放了下来，然后上前去帮忙。我来帮忙吧。张满骑过牛，他知道怎么骑牛，于是直接一个跳跃翻身就上了牛背上。陈山在地上抱着盼盼，将他拖起来，张满拉着盼盼往牛背上爬去。很快盼盼就爬上牛背了。牛背上很暖，然后是长了很多牛毛。盼盼娇嫩的手心摸着牛背上的位置，只感觉到一阵粗糙奇特的感觉。张满在盼盼身后，手扶着牛背，开始教盼盼怎么骑在牛身上。你这腿要夹着这里，然后身体这样，要这样，然后就能坐稳了。盼盼按照张满说的，双手放在牛背上，两条小腿夹在牛背上。因为他太小，所以骑在牛背上也显得很小一团，牛倒是不吃力。张满见他做好了，自己也跳下牛背，然后一手牵着牛绳。他问盼盼，你想去哪里？盼盼倒让他问懵了，这个他倒没想过，只是看见张满哥哥骑着牛好好玩的样子，所以想骑一下。我不知道。盼盼小声回答了句。陈山见状，则是对张满说道，
那你让我妹妹在这边溜达一下吧。行。因为陈山和陈章平时都没放过牛，所以这牵牛绳的重任只能交给张满来。张满倒也愿意，点点头，行吧。周围一片都是小山坡、小草坪，张满平时就喜欢在这边放牛，周围草多，都是牛爱吃的。现在养牛的人家不多，所以能放牛吃草的地方还是很多，很方便的。他平时放牛就是玩，这转转那转转，这一片他都熟悉。盼盼听着三哥哥和张满哥哥的对话，没有出声。他好奇牛，所以想多坐一会。而山上的草坪其实也没什么好逛的，到处都长得差不多，牛还没吃饱，走了2步就低下头吃草了。至于后背上的盼盼，并没有去管。盼盼坐了有好一会，看看山，看看树，再看看牛吃草，才告诉张满：“张满哥哥，我可以下来了。”张满抬头看他，不确定问道：“你不做了？”盼盼摇头：“不做了。”他想，他们上山是来找独角鲸的，那是能卖钱的东西，可不能一直玩下去。盼盼坚持要下来，张满也没拦着。他上前接住要下来的盼盼，将他放在地上。小家伙大概第一次这么玩，还是有些激动的。他朝张满开心感谢道：“谢谢张满哥哥。”张满倒不在意感谢不感谢的，应道：“不用谢。”知道陈山兄妹3个是来山里找独角鲸的，张满说道：“这附近没独角鲸的。”有。陈章连忙应道。他指着一个方向：“那边之前我见过，那片很少人去的。”陈章指着的地方距离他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倒是还有一个山头，这些都是南方小山坡，并不是特别大，走过去也不算太远。张满说道：“这附近好多地方我都放过牛，没见过独角鲸，你会不会看错了？”陈章却不这么认为，有的要找才有。张满也采摘过独角鲸，放过的时候，有时候不想牵着牛绳，他就会在附近转悠。他掏过鸟蛋，捕过鹧鸪，抓过鱼，也逮过兔子，啥事都干过。而这时候，盼盼突然来一句：“四哥哥说有，那应该是有的。”他说的十分认真，眼底里是一种坚定的信任。面对妹妹的信任，陈章看向妹妹的眼神都柔和了不少。陈山倒也只是过来转转，不确定有没有。不过昨天采摘独角鲸给了他们希望，今天也是碰碰运气。他说道：“反正就是来碰碰运气的，万一有呢？”张满也不好把话说太满，也是，毕竟他也不是天天放牛，上学的时候牛也是家里人看着，就是早上和下午他去放的。他想着可能有些地方自己没看到呢，因为自己放牛也无聊，看盼盼兄妹3人都要去。张满说道：“既然这样，我跟你们去吧，正好我一个人也无聊。”行啊。陈山答应完，又忍不住看了眼张满家的水牛：“那你家牛怎么办？”“我带那边去，那边有草，也不热，还能绑着。”他指着一个方向，那是一个山窝窝，长满了绿油油的野草，正是牛都喜欢吃的草。行。等张满把牛绳绑好在树干上，一行4人朝着陈章说的地方而去。盼盼蹦蹦跳跳，他手里提着爷爷给他做的专属篮子。他说：“今天我要摘好多独角鲸，要卖好多钱。”陈山听完，揉着他的脑袋，笑道：“你四哥掉钱眼了，你怎么也跟着掉进去了？”盼盼嘻嘻笑着不语。家里有钱的话，一家人就能吃得好喝得好，这样多好啊。张满则是朝陈山笑道：“你妹妹那么小，已经想着挣钱了，比你还厉害。”陈山应道：“可不是，我们挣钱就算了，她也要挣。”众人说说笑笑，谁也没有把这话放在心上，毕竟盼盼这么点大，能挣多少钱啊？而当他们刚走到一半的时候，盼盼突然停了下来，朝着另一面的方向看了过去。第153章，盼盼发现好物2。发现盼盼突然停下来，嘴巴微张，神情奇怪地盯着另一边。就在他身旁的陈章突然问道：“怎么了？”盼盼看看四哥哥说要去的方向，又看看另一边。他先是呆了一下，然后指着问道：“哥哥，去这边，这边好像也有独角鲸。”陈章不解。他们面前正好是2丛竹子，从竹子处望向那边，的确是一条小道，沿向另一个山坡草坪。“你怎么知道？”陈章问道。盼盼一脸疑惑的眼神看着自家哥哥：“他怎么知道的？他也不知道啊。他感觉那边有，要去看看吗？”倒是这时候张满问了句，可陈章见状却说道：“马上到那了，先去这边看吧。要是没有的话，等会来这边。”陈山听了弟弟妹妹2人的话，最后还是按照老四说的：“行，先去这边吧。”说完又劝盼盼：“咱们先来这边，等会再过去。”盼盼点点头。抵达陈章说的地方，他们的确很快就发现了草坪处有独角鲸。张满有些意外：“嘿，还真有呢，平时我也有牵牛过来，但是没发现。可能让你家牛吃了。”陈山笑道。他庆幸跟着老四过来了，这草坪很大，如果独角鲸多的话，估计能采不少呢。盼盼也赶紧放下自己的小篮子，哼哧哼哧的忙碌上了。
他昨天踩了不少，今天对独角鲸完全认识了。他一边蹲着走，一边将独角鲸拔起来。泥土还算松软，盼盼不用花特别大的力气，独角鲸就能拔起来了。因为站着走路不方便看，盼盼最后干脆是趴在地上，一边挪动小身体，一边拉着篮子往前走。越采摘也就越多。张满也加入了队伍当中，4人一人一个方向。为了让独角鲸有机会继续繁衍，不赶尽杀绝，陈山还提醒着其他几人，太小的就不要摘了，不然以后没得摘了。盼盼连忙应道：哥哥，我知道了。孩子们爱玩，不过专注一件事情的时候还真的专注，心里记挂着钱，知道独角鲸的独特之处，所以他们累了都不休息。终于大家将整个草坪都扫荡了一遍，确定再也找不到一条长得高的独角鲸，这场采摘独角鲸大战才算结束。4人还对比了一下，陈山采摘的最多，然后居然是盼盼第2，张满第3，陈章第4。不过4人差距的并不算大，三哥和张满哥比自己多，陈章是想到的，毕竟2人比自己大。但是陈章没想到的是，盼盼居然是第2多的。他那么小，采摘的应该更慢一些的。不止陈章不敢置信，陈山和张满也一脸意外。意外过后，陈山朝妹妹送出鼓励的话：盼盼可真棒，小家伙就喜欢这种夸奖，笑得见牙不见眼。张满则是开心道：没想到我跟你们来还能沾光呢。采摘完后，4人也没再逗留，又朝着来时的路走去。而走到刚才盼盼停下来位置的时候，陈山直接做主：这边咱们也去看看吧。好啊。正处于兴奋中的陈章连忙点头，虽然他也不确定那边有没有。于是4人又穿过竹林小道，朝着另一边走去。而他们还没走到目的地，盼盼再次停了下来。这次不是独角鲸，盼盼在出了竹林位置不远处的松树边看到了白色的东西。哥哥，那是什么？盼盼指着白色的东西。他脚步刚准备挪动，一旁的4哥哥拉住他：等一下，山林毕竟危险的东西多，这周围他们来的少，陈章还是想着小心为妙。倒是3哥陈山也看见了那隐约白色的东西，他说道：我去看看。张满也随之跟上。不过一下子，张满惊呼：是鸡枞蛋！听到这话，陈章第一个先激动：真的吗？鸡枞蛋其实就是人们口中的鸡枞，一种菌菇。因为鸡枞的伞帽向来都比较小，所以村里有人就把它叫做鸡枞蛋，还有人叫它鸡肉蛋。鸡枞那可是山里不可多得的美味。一般在春夏下雨过后的时候，山里白蚁窝后的地方会有一种可以生长鸡枞的菌丝产生。因为鸡枞的味道鲜美，甚至认为能与鸡肉的味道媲美，所以每年到了山里可产生鸡枞的时候，很多人闲下来就会去山里找鸡枞。可鸡枞也不是哪儿都有的，大部分人今年找过的地方会记着那地方，等明年再去寻找。小孩子平时也是知道鸡枞这好玩意，见过不少，知道鸡枞的样子。像木耳和鸡枞，还有一种白色圆形伞菇以及禾秆菇是大家常见的菌菇。有时候小孩子遇到不认识的菌菇，都会采摘回去让大人辨认。至于盼盼，这是第一次见到鸡枞菇了，所以哥哥们喊出这名字的时候，盼盼一脸疑惑地问道：4哥哥，鸡枞蛋是什么呀？就是一种能吃的好吃的蘑菇。说话的时候，陈章眼睛都是亮的。鸡枞很难遇上，比起禾秆菇、木耳这些，鸡枞是最少见，却也是最好吃的。张满也连忙点头，并且笑道：咱们今天运气不错呀，又遇上独角鲸，还有鸡枞蛋呢。陈山听到这句运气不错，倒是朝自家妹妹看了眼。盼盼的福气啊！不过激动归激动，这鸡枞菇得赶紧采摘，正好是一片被野草盖住了。刚才他们只隐约看到了白色东西。陈山上手采摘，一旁的张满帮忙采摘，放陈山身后的箩筐里。他什么都没带，手里还提着用藤蔓捆绑着的独角鲸。陈章也赶紧帮忙。盼盼站在一旁，看着2个哥哥以及张满哥哥都龇着牙的模样，可见他们心里有多开心。他也学着像模像样的扒拉了一下，采了一颗在手上。他把鸡枞菇的伞帽放在鼻尖，一股好闻的味道扑鼻而来，是不是很香？一旁的4哥见状，朝他问道。盼盼点点头，好香啊。他想，这鸡枞菇还没煮呢，就这么香了，要是煮了是不是更香了？他把自己采摘的鸡枞菇捏在手上，又看向其他地方。不过眼，盼盼好像又发现什么。第154章惊现巨大鸡枞。盼盼眼尖，加上总有一种莫名其妙的直觉，这种感觉他说不上来，就是凭着感觉而去的。他手捏着鸡枞菇，然后朝着那个感觉奇怪的地方走去。然后他很快在那松软的泥土上轻轻扒拉了一下，一个跟手上鸡枞菇很像的东西出现在眼前。盼盼一愣，因为眼前泥土扒拉开的鸡枞菇要比他手上拿着的大很多很多。他手放上去，此刻则是显得那么的渺小。
他又用手扒拉了一下泥土，在不确定这是什么之后，盼盼忍不住喊了哥哥。三哥哥，四哥哥。两个哥哥听到他的声音，正好也快摘完了，连忙停下来手上的动作。盼盼就在他们身后2、3米的距离。怎么了？陈章把手上的鸡葱菇放进三哥的背篓，朝盼盼走去。盼盼盯着眼前的巨大的蘑菇，然后不置信地问道：哥哥，这个是什么？陈章顺着妹妹的手指着的方向看去，只一眼，吓得他大叫：我的妈啊！紧接着陈章大喊：三哥，你赶紧过来，过来看看。陈山和张满都被他声音吸引住了，两人赶紧上前。同样的，他们看到面前的东西也一脸吃惊。只见他们面前有一颗巨大的鸡枞菇，陈章还比划了一下，这鸡枞菇的身体比他手臂还要来得大。这么大，这怎么可能？他们刚才采摘的鸡枞菇都是还没怎么开伞的，比一般开出伞来的要矮上一些，圆圆的伞帽，但是很容易认出就是鸡枞。这还没开伞的鸡枞跟开伞鸡枞，只要还没老，都是一样可以吃的。而盼盼眼前看到的那一根鸡枞菇，那更是比刚才遇到的那些鸡枞菇还要来得嫩，脑袋刚冒出不多，更多的根深扎在泥土里。陈山见状说道：这个也是鸡枞菇？真的吗？盼盼那双眼睛顿时一亮，惊喜地看着自家哥哥。张满也点头应道：是鸡枞蛋，而且很大。这里还有。盼盼指着他看到的那根大的鸡枞菇旁边的地方。的确，鸡枞一般都是成群生长的，有一个就证明还有别的。只是比起盼盼发现这株鸡枞菇，其他要显得小很多，也冒得比较长。还真多。张满惊喜道：咱们这运气不是一般的好。张满也是第一次见这么大的鸡枞蛋。听大人说，鸡枞蛋一般都是在一些白蚁住过的地方，然后长出来的一种蘑菇。他们小孩子经常往山里跑，各种各样的蘑菇都见过的。刚开始也不认识，后来大人说过能吃的之后，大家就开始找寻这种叫鸡枞蛋的蘑菇。张满平时放牛也会去山里找好东西，不过鸡枞菇也不是天天能看见的，有时候能采摘个几朵，回到家跟青菜一炒，或者放去煮个汤，也是很不错的。鸡枞菇的伞开了后就是灰白色的，没开之前伞帽就比较圆，有些因为泥土比较松软，根还扎得特别深，冒出来的伞帽不大。陈山、陈章兄弟俩也是第一次见这么大的，三人互相看了眼后，决定拿棍子先把这根大鸡枞菇挖出来。小心点，这有点大。陈山一边拿了折断的棍子上前，一边提醒两人。他用肉眼计算过了，这鸡枞菇的柄就有他手臂粗，这是从没见过的。盼盼往后退了2步，看着他们拿棍子赶紧挖。只是他们这边挖松着泥土，盼盼所站着的地方又发现了一样冒着个脑袋的鸡枞菇。哥哥，这里也有。盼盼指着面前的地方说道。陈山这边还在小心翼翼把鸡枞菇的根部从土里挖出来，忙碌的身影抽空看向盼盼这边。他连忙应了声好，等我们这边挖完。盼盼应了声，不过又拾起旁边的棍子，朝着面前的鸡枞菇的脑袋处挖。他没挖过，用手碰了碰鸡枞菇的伞帽，又拔了拔，发现鸡枞菇深扎在土里。他看了看哥哥们，又继续采挖。盼盼这边发现的泥土松软，很好采挖，他用棍子戳了戳，再用手轻轻一拔，就能拔起来了。当然，也有些伞柄比较粗壮，扎的土比较深的，这些盼盼拔不动，干脆等哥哥他们来拔。而陈山三人也在经过一系列紧张又刺激的挖土工作后，终于把那根巨无霸的鸡枞菇从土里挖了出来。三人是同时握着鸡枞菇将它从土里拔出来的，一边拔还惊呼：哇！三人眼睛盯着眼前的巨无霸鸡枞菇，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陈山伸手比划了一下，这根鸡枞菇居然跟他手臂这么长这么粗，这怎么那么大？张满也惊讶道。陈章说：我还是第一次见呢，怎么有那么大的鸡枞？盼盼听着三个哥哥说的话，站起身看了过来。只见三哥哥拿了鸡枞菇在和他的手臂比划。陈山一边比划还一边笑着道：好大啊，这一根都够咱们一家吃的了。他们以前遇到的鸡枞都是比较小的，很多甚至要开伞了才容易看见，毕竟开伞后伞下和杆子都比较白，在山里好发现。盼盼走了过来，看着三哥比划着的鸡枞菇，也忍不住发出一句：好大的蘑菇啊。三哥哥朝他笑道：盼盼真厉害，那么大的鸡枞都让你发现了。盼盼倒是不好意思，他觉得自己也没做什么，只是凭借着感觉看到的。因为第一次挖到那么大的鸡枞，三人从一开始的兴奋激动，到后面的开始不置信，不敢相信自己真遇到那么大的鸡枞菇，毕竟大家都没见过。陈章先发出的疑问：这会不会是假的？陈山听到这话也是一愣，他看了眼这巨大的鸡枞，又抬头看了眼张满。这回张满被说的也不置信了，是没见过那么大的，但是跟鸡枞长得一模一样。三人搞不清楚。至于盼盼，他更是一脸茫然地看着他们，表示不理解。
最后，陈山说道：“算了，管他是不是呢，带回去再说。”第155章，越踩越兴奋。兴奋过后恢复平静，陈山把这根巨大的鸡枞菇丢进自己的背篓，三人继续去挖旁边的其他鸡枞菇。盼盼低头也继续挖，他挖不了地，就喊哥哥们过来。可没想到的是，他们以为就这两边有鸡枞，结果越踩越多，有些伞帽已经打开裂了，杆子白白嫩嫩的，而更多的是冒出来一点脑袋，反而深扎在泥土长的颜色要深一些的鸡枞菇。四人越踩越兴奋，都不敢相信自己是在村里的山里，而是误入了什么桃花仙境了。等他们把周围一片都采摘完后，盼盼两个哥哥带来的背篓都快装满了，毕竟有好些特别粗壮的不像鸡枞菇的鸡枞菇，这么多呢。看着背篓的鸡枞菇，陈山也没想到。陈章还踩得不够过瘾，指着前面的方向：“咱们要不要再往那边去看看？没准还有呢。”陈山看了眼弟弟指着的方向，那地方下去再往前走是一个大林子。他看天色也不早了，说道：“别去了，下次吧。等会上坡上看看有没有独角鲸，有的话咱们就摘，没有就回去了。太阳正当午，大人说过，这个时候在野外要赶紧回家的，不然容易出事。他是哥哥，要保证弟弟妹妹的安全。往前也许还有蘑菇，但是弟弟妹妹的安全更重要。林子里不说有猛兽出没，因为路不熟悉也不好走，没准还有蛇虫鼠蚁这些。妹妹还小，他担心保护不好。”陈章想想也害怕妹妹的安全，便点头道：“好吧，那咱们下次有机会再过去。”于是两人背着将近满箩筐的鸡枞和独角鲸，从采摘鸡枞菇的林子里钻出来，回到原先他们遇到鸡枞的地方。四人回头才发现，他们搜了面前一大片林子。随后四人往上面一点的山坡去，那是可能会有独角鲸的小草坪。而意料之中的是，这小草坪也有独角鲸。比起之前的地方，这独角鲸要多一些，只是草坪小，而且基本都是聚堆生长，四人很容易采摘。一番采摘结束，太阳也已经在头顶高高悬挂，他们也晒得热火烘烘。陈山起身喊着还在看着草坪寻找独角鲸的弟弟和妹妹：“老四，盼盼，别找了，时候不早了，咱们先回去吧。”农村各种传说都有，特别是当正午的时候，孩子要早点回去。陈山本来都读好几年级的人，身边也没遇到过什么怪事，书本教育他们要相信科学，所以是不相信的。但是他心里记挂着盼盼的事，盼盼还小，他不能不关心这点。在农村就听说过有小孩跟大人去山里，然后被东西吓哭，甚至生病不见好转的。所谓的东西，自然是那些超出科学认知的脏东西。虽然都是听说来的，又或者发生在别人身上，陈山没真正见过，但是陈山不敢拿自己的妹妹去赌。陈章有些意犹未尽，不过听三哥这么说，也点了点头，行吧。那头张满也说时候不早了，要回家吃饭，也要去看看自家的牛。于是四个小孩子决定下午再来。盼盼自然是听两个哥哥的，他们要怎么做，他就跟着怎么做。四人离开山坡，回到原先张满放牛的山坡后，陈山从背篓里拿出不少鸡枞，他一边拿一边跟张满说：“这个是给你的，咱们一起采的，你带点回家吃。”不过他也告诉张满，大的不能给你了，这算是我妹妹发现的，要是能吃就我们家吃了，不能吃的话就丢了。张满表示没意见，他看着陈山给的鸡枞菇分量也不少，笑道：“今天也是有你们在呢，我一个人估计都发现不了这些。”陈山点头：“你知道就好，下次还想找这些，得跟着我们，我们运气比你好。”张满连忙应道：“好啊，下午再来呗，到时候去那前面看看，没准还有呢。”陈山应道：“好吧，下午再说，你要有空可以来我家找我们。”和张满分开，陈山带着弟弟妹妹下山。过桥后快到村里的时候，就遇到了村里人了。当看到陈山兄弟背篓装满了东西，用树叶盖着，有人连忙询问：“阿山阿张，又去山里给你爸妈弄什么好东西呢？”他们回的时候就已经采摘了一些树叶盖在背篓上，这是爸妈教他们的，不管采什么东西，这样盖住比较好，所以他们用了点猪草药草盖上面。大人也知道小孩子这么做是避免被人伸手要东西，不过还是有人呢会问上一两句。陈山笑着应道：“叔，山里能有什么好东西啊？就一样的东西。”陈山话里打着哈哈，惹得那叔嫌弃的语气说道：“连你叔都避着呢，还说不是什么好东西。”男人说着就上前伸手掀开他们背篓上的绿叶。正这时，远处传来刘月的喊声：“老三老四，还不赶紧带妹妹回来？”“哦，好。”陈山应了声，朝面前的男人露了个尴尬表情，拉着妹妹的手赶紧往前走。刘月也是正好担心孩子们去了一早上，过来看看什么时候回来，正巧碰上有人跟孩子说话，便大喊了句。他喊完赶紧上前，然后一边骂着几个孩子玩的不会回家，一边拉过盼盼的手把人抱起来。等孩子到了怀里，刘月声音顿时放温柔了，问道：“盼盼累不累？”
怎么跟你哥他们跑一天了？”盼盼连忙摇头笑着道：“妈妈，我不累。”“还不累呢？你哥他们腿长，走习惯了山路，你不一样。”盼盼知道妈妈是关心，所以小手也搂紧妈妈的脖子：“妈妈，我不累呢。”至于跟在妈妈身旁的2个哥哥，他们在外面也忍得住激动的心情，等到了院门的时候，才忍不住把他们上山采摘了独角鲸和鸡枞菇的事情给妈妈说。“哦，是吗？”刘月用土眼睛扫了眼被孩子遮盖得严严实实的背篓，陈章则是赶紧进院里，把背篓放下，拿掉上面的杂草，示意给母亲：“妈，你看。”爷爷奶奶也在院子，陈章又给他们看去：“爷奶，你们看，这是不是鸡枞？”刘月隔着几步路，听到孩子这么说，眼睛也被背篓吸引了去。当看清楚背篓叠齐整的菌菇，他忍不住震惊，双手赶紧把盼盼放下。刘月一边上前一边惊呼：“哎呦，你们哪找那么多鸡枞菇？”第156章，烫在汤里肯定香。2个老人也是听到刘月这声音，目光纷纷看向老四放下的背篓。背篓上的杂草去除之后，能看到鸡枞菇装了半箩筐，本来是有8分满的，但是因为给了一部分装满，所以就剩下没那么多了。随后老三也把他的背篓放下来，掀开面上的树叶杂草，直接露出了装鸡枞有8分满的背篓。怎么这么多？刘月更惊呆了。盼盼赶紧给妈妈解释他们上山发现鸡枞菇的事。陈老爷子上前在2个背篓扒拉了一下，上上下下只见到鸡枞菇。陈章告诉爷爷，上面全是，下面我们放了独角鲸。虽然他们采了不少独角鲸，但是这东西本身就很细小，只能占据箩筐的底部。他们在独角鲸的上面盖了一层野芋叶，然后其他都放的是鸡枞菇。而当看到那几根特别大的鸡枞菇的时候，老爷子连忙抽出来。陈奶奶忍不住惊呼：“这么大的鸡枞！”刘月也被那根手臂似的鸡枞吸引了，他连忙上前朝陈老爷子问道：“这是鸡枞？”陈山也问爷爷：“爷爷，这些都是我们摘鸡枞的时候一起采回来的，我和老四都觉得像是鸡枞，但是又不确定，你们看看这是不是鸡枞啊？”“是。”陈老爷子笑着连忙点头，这还真的是。就连刘月也不置信道：“爸，这真是鸡枞？”刘月采过，但是还是第一次见那么大的。“是，这真是鸡枞，好久没见过那么大的了。”陈老爷子点点头应着。他年纪大，见识多一些，加上从小就采摘鸡枞，自然对鸡枞有很深的认识。他说道：“我还是小时候见过有人家采过那么大的鸡枞，当时还有人出高价要买呢。”陈老爷子说的事情，陈奶奶也表示听说过。陈奶奶算是当时送到陈家的童养媳，7岁就来了，当时就听说过这事。不过那时候还小，印象不深，听老爷子这么一说，就想起来了。陈老爷子说，那时候也很多人没认出来，我还小，也不懂啊。大人说是鸡枞，大家都跑来看呢。有个外村的人听说后，还高价买了，那人就给卖了，还卖了不少钱。说起小时候的事情，陈老爷子仿佛历历在目。不过这种事情本身就比较记忆深刻，所以老爷子能清楚记得也不奇怪的。后来也有人采过大些的鸡枞，但是没这个大。老人指着孩子们挖的最大的那根鸡枞菇说道：“这几十年过去了，陈老爷子也上山采过不少鸡枞菇，不过还是没采过那么大。没想到几个孩子上山采那么多，还能采到那么大的。除了老爷子手上这个是巨大的，箩筐里还有不少比普通情况大许多的鸡枞菇。既然老人家都说这是鸡枞菇，几个孩子也放心多了。”妈妈和奶奶随后去拿了烧鸡篮子，将背篓的鸡枞菇给拿出来，大的和大那里，开散的和开散放一起，这样分成3份。刘烨笑道：“正好家里还有不少鲫鱼呢，拿这做个鲫鱼汤，烫在汤里肯定香。”孩子们听了眼睛都直了。随后妈妈做饭，2个老人把孩子们采摘回来的鸡枞菇和独角鲸收拾好。鸡枞菇吃不完，要晒干，因为含有不少泥土，得洗一下比较方便晒。也幸好现在太阳猛烈，就算洗过的晒也能很快晒干。盼盼在一旁帮忙，2只小手搓着鸡枞菇根部生长的位置，搓完后往水盆浸泡，那根部的泥土就能去除掉。他洗得很积极。4哥哥也在一旁帮忙，一边洗一边还问爷爷：“爷爷，这个能卖吗？”陈老爷子听了笑呵呵说道：“当然可以啊，吃的用的，只要有人需要，那就能卖的。”老爷子说完又问陈章：“怎么，你想拿去卖掉啊？”陈章点了头，随后又摇头：“也不是。”陈章其实想的就是山里能见的东西就是这些了，要是能卖也是钱，就跟粽叶还有独角鲸那样，攒多点，到时候拿镇上卖掉。孩子有赚钱的想法，陈老爷子也支持。他说道：“你要想卖，得家里有足够多才能出去卖，不然自家都吃不饱，卖给谁啊？”陈章明白这个道理，点头应道：“爷爷，我知道的。”他知道挣钱不容易，
上次他们卖那么多粽叶，平均一个人也才分了1块钱，这还是算很多的了。过了会，大哥二个也采摘着粽叶回来了。大家把粽叶收拾好，妈妈厨房也把饭菜做好了。这次大哥二哥采的粽叶不多，因为近点的地方村里小孩、附近村子的小孩都采摘了，而远的地方花费的时间也多，所以两人反而割了猪草回来。听说弟弟妹妹采摘了很多独角鲸和鸡枞菇，两个哥哥也表示下午跟着一起去再看看。不过农村就这么点大，家里院子洗鸡枞菇和晒独角鲸的事情很容易就让人知道。大人不至于为了菌菇而上山去抢着采摘，但是村里的其他孩子也都闲着在家。听说盼盼他们采摘了很多独角鲸和鸡枞菇，一个个在他们出发的时候都打算跟上。兄妹几个人走到一半的时候，就发现很多人跟着了。杨洋先开口问：“你们干嘛跟着我们？”其他人自然是不会承认了的。有人直接反驳道：“这山里又不是只有你们家能走，别人也能走啊！”众人说着，赶紧往山上走。有人大概知道他们去的位置，所以也提前去。杨洋还想说什么，一旁的大哥拉住他：“行了，别管他们。”大哥劝道。二哥说道：“山里也的确不是咱们的，他们找到也是他们运气好，反正他们一群人也是来碰碰运气的。”杨洋气呼呼说道：“肯定是看咱们都摘那么多，所以都跟上了。”几个哥哥没说话，毕竟这事情也挺正常。他们要是听说哪里有好东西，也会跟上的。倒是盼盼看哥哥气呼呼的，连忙安慰了句：“哥哥别怕，山里好大，肯定还有好多好多呢。”有妹妹的鼓励，杨洋才不甘不愿的点点头：“好吧，让给他们好了，没准我们找到更多呢。”第157章，对小哥哥是充满信任。在盼盼兄妹6人上山的同时，其他人也先一步去了山上，来到了盼盼兄妹3人早上去的附近，开始找寻。鸡枞菇的美味，没有人会不喜欢。他们上到山上的时候，张满没去放牛，虽然答应好了继续来这里，不过也不一定真会过来。这次有5个人照看着盼盼，陈山倒是没那么担心妹妹会受伤。他们顺着路去了之前采摘鸡枞菇的地方，那地方被他们挖了后，周围的小草都已经被踩踏完了，周围一圈除了没采摘的偏小鸡枞，其他地方已经没有了。倒是有人发现这里有鸡枞，连小的也不放过。陈章劝了句：“别摘完了，以后不会尝了。”不过他这话别人自然没听进去。大哥见他劝别人半天，别人却不听，说道：“别管了，这边搜完了，咱们往里头去。”陈章也是想往深一点的地方去，那地方都是各种山连着的，山的坡度不大，就是个土坡一样，半山腰上生长着树木，往山顶走就基本都是草地，偶尔会长几棵松树之类的。他们走远了去，别人也跟着，一群小孩或远或近地跟着，其实都是村里的小伙伴，平时也是一起上学一起玩，只是现在力上他们是有冲突的，顿时互相看不顺眼。大哥会带着他们赶紧往前走，而其他人嘴上说不是跟他们一起的，但是看他们走得快，也会赶紧跟上。盼盼走了很远的山路，倒是有些累了，而他们一群人，包括其他跟着的人，也没发现什么鸡枞菇、独角鲸，大家也在找，偶尔能找到几根。倒是大家发现山上有不少落叶，各自摘了一些。这里没有。杨洋看了四周一圈，没发现鸡枞菇，嘀咕了声：“没有就找猪草吧，上面去捡松果也行。”大哥示意他们往山顶去，那边是有松树，可以捡松果或者松针回家烧火。他们本身就是来碰运气的，能碰上最好，碰不上也不会怎么样。杨洋却说道：“可是我想摘蘑菇。”杨洋都后悔早上没跟上3哥4哥上山，跑去玩了。听哥哥还有妹妹说上山遇到那么多鸡枞，他可羡慕了，所以下午不管有什么好玩的，他都不去了。结果什么都没遇上。3哥劝他，这本来就不是想有就有的啊，运气好才有，运气不好就没有了。就连2哥也劝了句：“咱爷爷说了，鸡枞现在才刚开始，不多见也不奇怪的。”吃饭的时候，孩子们也从爷爷口中知道更多鸡枞菇的事情。爷爷说，每年要到比较热的时候，这鸡枞菇才会生长的，现在还没到那时候，所以少见，不过也不是没有。爷爷说，老3他们运气好，发现那么多。临出门的时候，爷爷也说了，让他们别着急，山里转转，有就采，没有也没事。杨洋知道这个道理，但是心里却是遗憾的。盼盼站在边上，看着失落往山上走去捡松果的小哥哥，脚步缓缓跟上。他手里拎着他的专属的小篮子，然后来到小哥哥身边。他用小手轻轻拍了小哥哥的肩膀，糯糯的声音喊道：“小哥哥。”杨洋回头看他，问道：“盼盼，怎么了？语气都没之前那么开心了。”盼盼凑近的小哥哥跟前，脑袋缓缓歪过去，问道：“小哥哥是不开心吗？”“有点。”杨洋点了点头。“谁不想采好多鸡枞，摘很多独角鲸啊？是因为没有鸡枞菇吗？”
盼盼又问。在妹妹面前，杨洋向来不隐瞒。对啊，早上你们摘那么多呢，我也想摘。那种采摘的兴奋，倒不是因为可以吃的原因。杨洋郁闷道：你们早上运气怎么那么好，说遇上就遇上了。杨洋也不是没摘过鸡枞菇，但是摘的少，一般上山能发现那么几颗，也足以让他们开心起来。今天那么多，简直刷新了杨洋对鸡枞菇的认知。杨洋也知道这是可遇不可求的，不过还是有些小郁闷。看哥哥这个样子，盼盼一边把旁边的松果捡进篮子里去，一边小声的说道：哥哥别担心，会有的。杨洋没把他话放心上，说道：哪儿那么好遇上？就算都说妹妹运气好，什么好东西都能遇上，可杨洋也不会真认为盼盼就像故事里头的人一样，只要想要的东西，老天爷就给他送吧。不过他还是忍不住说一句：我要是有你这运气就好了，肯定能遇到很多。听着哥哥的话，盼盼不懂什么叫运气，他只能安慰哥哥：会有的，一定还会有的。遇不到鸡枞菇，兄妹6个也没再去寻找，而是割起了猪草，摘起了落叶。盼盼和小哥哥则在山上捡着松果和一些松针，他们还摘了一些攀在树上的藤蔓野果。盼盼叫不出名字，哥哥也只叫出一个个奇奇怪怪的名字。最后杨洋捡累了，直接往四周找野果吃。盼盼对野果认识不多，所以负责吃，而杨洋是负责摘。他认识很多野果，有白色圆溜溜的小果子，还有黑色铺在地上的黑果子，以及长在草丛里的一些酸叶子。反正杨洋觉得能吃的东西都给妹妹摘了。他们越摘越多，盼盼也没心思干活了，就跟着小哥哥往边上挪。走，咱们去那边。杨洋已经忘了鸡枞菇的事情，领着妹妹找吃的去。两人走远了些，身后是喊他们的二哥：杨洋，别带盼盼走太远。哦，好。嘴上应的好好，可杨洋却还是忍不住把妹妹往前面带，因为他发现一大丛攀附在树枝上的红色藤蔓野果。这种藤蔓叶子长圆形，边上有着小锯齿，而果子就长在叶片和藤蔓的岔口上，是一整团的，一簇一簇，果子是圆滚滚的红色。看这个！杨洋连忙指着树枝上挂着的红色野果，然后跳上去摘下一簇。他把果子摘下来，直接往盼盼手上塞，还介绍着这个叫落饭甜，甜的好吃。盼盼对小哥哥是充满信任，哥哥说好吃，自然毫不犹豫地摘下红果子咬上一口。甜吗？杨洋问。盼盼嚼了嚼，笑着道：甜。好，那哥哥继续给你摘点。杨洋说完，往上面走了2步，打算去采摘树枝上挂着的果子。可就在他跳了几次后，目光却被另一面的白色东西吸引了去。第158章，杨洋运气来了呀！看见什么东西，杨洋突然惊呼一声。他本来都准备爬上眼前这棵不经树，可看到白色的东西，顿时又停了下来。随后他急忙拨开面前的藤蔓，朝着另一面坡下的地方走去。哎，盼盼还想喊哥哥，可哥哥已经急忙往下面跑。藤蔓草丛布满在跟前，盼盼看见哥哥的身影，一下子就隐没在了草丛里。盼盼只能赶紧上前去，来到哥哥扒开位置的地方，朝着不远处的哥哥喊：五哥哥，你去哪里？说话间，盼盼也注意到了那白色的东西，正是鸡枞，而且是一大片。只见一棵高大的苦楝树下长了一片开着灰白色伞面的鸡枞菇。杨洋见了激动的，也连忙喊着妹妹：盼盼，快过来，快过来！他声音都不敢喊太大声，毕竟附近就有人的。盼盼小心地走过去，还生怕踩到了面前长得太密集的鸡枞菇。他小心地凑近小哥哥跟前，还不确定地问：哥哥，这些是鸡枞菇吗？对对，是的，是的。杨洋连忙应道。他也是第一次遇到那么一大片，就连盼盼也是没想到有那么多。这一片可比早上的那些加起来还要多呢。杨洋在怔愣几秒过后，赶紧催促着妹妹：赶紧摘了，等会有人过来就要抢咱们的。杨洋说完，立马动手采摘。看出哥哥的焦急，盼盼也不敢耽误。这些鸡枞菇都已经开伞了，虽然根部扎在泥土里的部位不多，所以他们直接一手一根，甚至多根直接拔起。杨洋的箩筐之前在山的那边装了松果，没带下来，现在只有盼盼的篮子在。哥哥，装不下了。不一会，盼盼指着自己的篮子，杨洋这边是一边采摘一边放在地上。他摆手道：别管了，直接摘了放在边上就行了，等会叫哥哥他们来装。杨洋现在只有一个想法，就是赶紧把这一片都采摘完，不要留给别人。他害怕那么多的鸡枞让别人给发现。别看杨洋年纪小，但是遇到自己喜欢的事情，那干活的速度也是只增不减的。盼盼也是在哥哥的急切声中继续努力采摘。不过大概是两人所在的地方正好上面是一片树木遮盖，加上又有藤蔓在树上挂着，人只要不凑近，根本发现不了两人。这样一来，
也给两人争取了更多采摘的机会。等兄妹俩把这一片的鸡枞几乎都采摘完了，终于有人发现了两人。不过这个时候，对方就算想采摘，也只剩下两人没采干净的小鸡葱菇。那人看兄妹俩采摘那么多，还说杨洋遇到那么多鸡枞，也不叫他们一声。杨洋连忙回答道：“告诉你们干嘛？告诉你们，你们就抢光了。”对方比杨洋大得多，已经12岁了，要真争抢起来，他们兄妹俩肯定抢不过的。况且对方不止一个人，而是有2个人。再说了，杨洋知道这两人之前还笑话过他的妹妹呢。杨洋不喜欢跟他们玩，他想着要是大壮、二宝他们也就算了，这2个他才不给呢。那人有些不服气，脸色阴沉沉地看着杨洋。杨洋倒是有些害怕的，毕竟对方是大孩子。不过很快二哥他们也发现两人跑远了，过来找寻。听到二哥的声音，杨洋连忙喊了声：“二哥，我们在这里，我们摘了好多鸡枞，快过来啊！”杨洋这话也是阻止了那人想抢夺或者打人的歪心思，同时也是让哥哥们能把背篓带过来，把鸡枞装上。二哥闻声又叫了3哥，两人背着背篓下来。当看见地上一片是杨洋和盼盼摘好的鸡枞，两人都忍不住啊的一声叫出来：“这么多呢？”二哥忍不住说道。杨洋连忙笑道：“是啊，是啊，我本来是给盼盼摘落饭田的，没想到那么多呢。”落饭田是村里给一种结红色野果的藤蔓取的名字，因为果子圆滚滚的，熟透果子会掉落下来，只剩下中间那个心，因为又是一粒一粒的，像煮好的米饭，味道有点甜，大人把它叫做落饭田。杨洋自己也是没想到，给妹妹摘果子居然有那么好的运气。倒是一旁刚才询问杨洋的2个大孩子，现在只能是投去羡慕的目光。不过好的鸡枞都被采摘完了，剩下的也都被他们给采了去。见周围没有了，两人也不好再逗留，打算去附近看看。杨洋让哥哥把鸡枞菇都装背篓去，他们在装，杨洋就在一旁给哥哥们说采摘的事情，还有那2人生气的事。二哥说道：“下次遇到这种事情，喊我们就是了，他们不敢怎么样的。那2人都是村里的，大家也都认识，有时候会一起玩，不过玩的少，因为人太小气了，动不动生气的。”杨洋还说：“幸好我和盼盼摘得快呢，我就说可能会被人发现的，所以我们都不敢告诉你们，怕被更多人发现了。”说完，杨洋还会问上一句：“二哥、3哥，你说我厉害吧？”“厉害，厉害。”3哥无奈地回了句。这弟弟就喜欢被夸，当然夸弟弟的时候，自然也少不了夸夸妹妹。盼盼也厉害，一声不吭摘了那么多。盼盼被夸了，先是一懵，随后笑着回了3哥哥的话：“是5哥哥厉害，5哥哥发现的。”把全部鸡枞菇都捡进箩筐后，兄弟几个又在周围转了圈，不过附近这块已经被采光了。他们回到上面的位置，又给采摘了一些落饭田。不过杨洋因为还处在采摘鸡枞菇的兴奋当中，对落饭田就不感兴趣了，拉着二哥问：“二哥，你说其他地方还有那么多鸡枞吗？”“有吧。”二哥不确定地说道。“肯定还有。”杨洋信誓旦旦，他一副我还能采到那么多鸡枞的模样，作为哥哥的陈琳也不好打击他的信心。倒是3哥摘了落饭田后，给他说道：“这运气好又不是一直都好的，能摘一次是一次，干嘛想那么多？运气这种事情谁也说不清楚。陈山是知道，有些运气不是说有就有的，要轻松对待，有也好，没有也不要气馁。”杨洋却不以为然，说道：“肯定还有，我今天运气好。”陈山也不再打击他的自信心，毕竟之前杨洋还口口声声说自己运气不好，现在就改口了。也只有盼盼看着小哥哥一脸的坚定，给他鼓励道：“小哥哥运气好，小哥哥可以的，是吧？”听到妹妹的话，杨洋开心道：“盼盼都这么说呢，我今天运气肯定好的。”陈山看他高兴，也连忙应了句：“是是是，运气好，不过你带着盼盼当心点，别走太远了，山里有危险的。”“我知道。”第159章，不简单的蘑菇。因为采摘了那么多鸡枞，2个哥哥也打算把杨洋、盼盼2人带回大部队。杨洋还处于兴奋阶段，说道：“二哥、3哥，我们等会再回去吧，这附近没准还有，我想带再溜达一下，你们先带盼盼回去吧。”二哥扫了他一眼，没等他开口，一旁的盼盼拉着小哥哥的手：“我也跟5哥哥不走，等会回去。”陈琳看着2人迟疑了一下，最后点了点头：“行吧。”说着他又让老3也留下：“老3你跟着他们吧。”陈山应了声好。等二哥走了后，杨洋就急切地去四周搜寻，而一旁跟着的3哥陈山劝说着杨洋：“这山里东西多归多，人也多，不可能什么都能让咱们碰上的，找不到你也别不开心了。”知道这个最小的弟弟心气高，平时也喜欢争第一什么的，陈山怕他太兴奋，失落就越强。就像一开始上山，他是最兴奋的，之后是最郁闷的。杨洋现在处于兴奋状态，可没把3哥的话放心上。不过陈山也还在说的时候，
杨洋则再次在毛竹林遇到了蘑菇。三哥，你看！杨洋指着面前的一片，然后激动地跑过去。他继续问三哥：“这是什么菇啊？能吃吗？”这次不是鸡枞菇，而是一种奇怪的菌菇，长着奇怪的网状，而且也还是一片。这并不是杨洋第一次遇见这种蘑菇，但是平时他也没放在心上。南方的农村，春夏天气热，而且雨水多，各种菌菇是最容易生长的了。小孩子们除了熟悉的几种菌菇敢采摘之外，其他都当作是有毒的蘑菇。老人也告诫小孩子，山里很多不能吃有毒的蘑菇，所以孩子也谨记着老人的话。不过今天杨洋过于激动，所以看到菌菇类的东西都忍不住多看两眼。陈山自然也不认识面前的奇怪蘑菇，开出了小伞，他居然还有网状一样的东西。他说道：“这看着就像有毒的，应该不能吃吧？”听到这话，杨洋一愣，不过他还是有些不死心，问道：“真不能吃吗？”他这一问，陈山更不确定了，没怎么见过，我也不知道啊，不知道爸妈他们知不知道。我先弄点闻闻看，牛屎菇是臭的不能吃的，这个看看香不香。他说着，赶紧往地上的菌菇采摘。在杨洋看来，臭的菌菇一定不能吃，但是香的菌菇也许能吃。陈山怕有毒，连忙阻止道：“你别闻了，万一有毒吸进去，可怎么办？”说话间，杨洋已经是采下一朵蘑菇，在鼻子闻，那双眼睛一瞬间亮了起来。杨洋激动道：“哥，是香的！”陈山怕蘑菇有毒，给他接了过来，不让他闻，并且说道：“既然不知道能不能吃，那就先摘回去吧，回去问问爸妈他们。”他也是想到早上摘的那根巨大的鸡枞菇，才有这么一个想法。对，万一能吃多好啊！而就在杨洋动手的时候，那边刚才遇上的两个大孩子正好也过来了。看杨洋是要采摘这种奇怪的蘑菇，其中一个笑话道：“那是毒蘑菇，你也敢摘回去啊？”“对啊，不怕毒死啊？”杨洋一听，反驳道：“谁说有毒了？那你吃过呀？”对方反驳：“我可听说有些蘑菇长得奇奇怪怪的，可有毒了，小心吃了毒死了。”陈山听到对方这么说，脸色沉了下来，说道：“你们自己也知道是什么蘑菇，能不能吃还不一定呢。”那人见阴阳怪气没啥效果，耸耸肩：“行，你们爱采就采呗，只是好心提醒你们，吃死了可别怪我们没提醒哦。”“就是。”另一人也应道。杨洋正高兴呢，此刻仿佛被两人一盆冷水浇灭，他气呼呼道：“自己又不知道，你才死呢！”盼盼也帮着哥哥反驳：“才不是，不许你们这么说我哥哥。”那两人也只是嘲笑完，就快速走了。杨洋还气呼呼，不过对方的话也让杨洋产生了疑虑，如果真的有毒，就没必要采摘回去了。他问面前的三哥：“哥，这真的有毒吗？”陈山哪懂那么多，山里东西能不能吃，也是大人告诉他们的，他也觉得不能吃，否则为什么大人没告诉过这个东西能吃呢？可看弟弟从一脸的高兴变成气愤，陈山又不想打击他的热情。能不能吃也不是他说的，山里的东西也是老人一点点发现的，咱们是小孩子，知道的不多，问大人没准就知道了。而一旁看着五哥哥一脸气愤和懊恼的盼盼，小心地拉了拉小哥哥的衣服：“小哥哥别生气。”杨洋看了妹妹一眼，气得眼睛都红了不少。盼盼继续安慰道：“小哥哥别生气，他们是错的，我们摘了回去问爷爷，爷爷知道的。”在妹妹的安慰下，杨洋才好受点。他又问盼盼：“你觉得这蘑菇能吃吗？”盼盼自然不认识这种蘑菇，鸡枞也是跟着哥哥们才认识的，不过他却还是说道：“盼盼觉得能吃的。”“盼盼这么说，那肯定能吃的。”杨洋说着，深吸一口气，于是决定采摘。他决定把附近上上下下的都摘回去，要是能吃，就拿到刚才那两人面前吃，气死他们。见杨洋采摘，三哥也帮忙起来，盼盼更是积极，给哥哥往附近找寻着。而他们哪里知道，他们采的这个蘑菇可不简单啊！第160章，这可是竹姑娘啊，好东西啊！当两个弟弟带着奇怪的蘑菇回来，还说了发生的事情，大哥二哥也支持他们把这蘑菇带回家问大人。因为着急回家求结果，加上也快天黑了，大哥带着5人赶紧回去。家里头没人，爹妈和爷爷奶奶都去干活了。杨洋着急寻求答案，却看爸妈不在家，有些心慌。盼盼全程陪同在身边，看哥哥焦急了，盼盼拍着哥哥的手：“哥哥别着急，等爷爷和爸爸他们回来。”在盼盼眼里，爷爷是懂得最多，当然爸爸也知道得多。杨洋点点头，嘴上应着好，但是心里比谁都着急，他迫切想要知道答案。所以当爷爷还没踏进院门的时候，杨洋赶紧上前拉着爷爷：“爷爷，你快来看看这个东西能吃吗？”此刻他的心思早就不在自己采摘的那鸡枞菇身上，明明鸡枞菇也足够让一家人夸他赞他。陈老爷子双脚还有泥呢，被他拽着要往屋院里去，连忙说道：“别急，
爷爷要去洗个脚。哎呀，先别洗了，爷爷你就先看看吧。陈老爷子没办法，只好把满是泥泞的鞋放在外头，然后赤着脚进去。杨洋随后跑到放奇怪蘑菇的地方，拿了2、3根递到爷爷跟前。他焦急地问道：“爷爷，这个能吃吗？”陈老爷子眯着眼睛看了看，这是什么啊？杨洋一愣，紧随着说道：“这是我们山里摘的蘑菇，你看看能不能吃？我闻着可香了，有很多，也不知道能不能吃。”陈老爷子看着孙子快凑到他鼻子里头的蘑菇，只好接了过来：“来来来，我看看。”杨洋紧张万分，但是也只能交给爷爷看。可陈老爷子是见过这种蘑菇的，但是却不知道能不能吃。他说道：“见是见过，在竹林子里见过不少，长得奇奇怪怪的，老人叫它竹菇，那能吃吗？”杨洋连忙问，眼睛里写满了期待。可令杨洋失望的是，爷爷也只是摇摇头说道：“不知道能不能吃，没吃过这个玩意。”老爷子说着，还凑近鼻子前嗅了嗅味道，这味道的确是有一股说不出的香味。每种菌菇类的东西其实都有一股差不多菌菇木头的味道，不过在这基础上，各种菌菇的味道也是有区别的。像有些蘑菇不能吃的，闻着的味道是带着一股说不出的臭味，但是有些却是越闻越舒服。眼前这蘑菇就是这个感觉。可老爷子没吃过，他也不好下判断，能不能吃我也不知道，见是见过的，不过以前的人都没人吃过，咱们也不能瞎乱吃啊，吃了会出事的。杨洋听了顿时有些失落，连爷爷都这么说，那这蘑菇也是不敢吃了。想到不能去那2人跟前打脸，杨洋顿时像刚吹大的气球遇到了一根针，一下子给泄了气。老爷子见他这个样子，问道：“怎么还不开心了？就这点小事不开心？”盼盼在一旁看着泄下气的小哥哥，朝爷爷说道：“爷爷，真的不能吃了吗？他们所去的竹林里有不少的，当时他们也没采摘完，只是把背篓装满就回来了。如果不能吃，不单只浪费了心血，而且最主要的是，小哥哥说了，如果能吃，一定要去气那2个说不能吃的人。”陈老爷子也无奈啊，爷爷也没吃过，不知道能不能吃啊。不过还是别吃吧，山里不认识的东西，要是吃中毒了，那可就不好了。听爷爷这么说，即便杨洋再怎么舍不得，也只能说一声好吧。不能吃的话，这些蘑菇也就只能丢了。杨洋舍不得，不过他还是拿了箩筐装起来，一边装一边说：“那我拿去丢掉吧，毕竟摘了不少呢，要是放在家里也会弄臭的，得丢到外头去才行。”看着孩子一脸的失落，陈老爷子也是没有其他解决的办法，只能叹着气：“哎。”陈奶奶看着也是心疼，上前帮忙将背篓里和鸡葱不一样的蘑菇都捡出来。盼盼在一旁给哥哥帮忙，时不时抬头看小哥哥脸上的表情。他知道小哥哥很沮丧很失落，只能用小手握了握哥哥的手背，说道：“小哥哥，你别不高兴了，盼盼下次陪你去采能吃的蘑菇。”杨洋心里也知道这蘑菇不一定就能吃，面对妹妹的安慰，他艰难地从嘴角挤出笑容：“我没事，你别担心。”好，盼盼点点头。不过他还是一边帮忙一边时不时看看小哥哥脸上的表情。奶奶过来的时候，盼盼也忍不住多问了一句：“奶奶，这个真的不能吃吗？”陈奶奶也知道2个孩子的心思，可她只能摇头：“奶奶也不知道啊，奶奶长这么大没吃过。这竹菇她也见过，但是也是的确没吃过。虽然心疼孩子，可也知道孩子命重要，既然没吃过，自然不能吃的。”知道杨洋沮丧得很，陈奶奶在他旁边一边帮忙一边说道：“等明天早上奶奶给你扔吧，你就别出去了，天都黑了。”杨洋闷闷地点了点头。选好蘑菇后，杨洋就进屋去了。盼盼生怕哥哥不开心，跟在身边哄着。其他哥哥听说后也让他放宽心。四哥哥还宽慰他：“咱们采那么多鸡葱呢，别伤心了，高兴点。”“我知道了。”杨洋应道。其实蘑菇能不能吃不是重要的，重要的是他想打脸，结果现在没打成，心里郁闷。而这边陈忠带着县城来的专家回到家里，今天专家过来指导，怕专家回家迟了，所以早早回来。刚进院子，老大和老二在院子的水缸边背对着洗菜，以及处理着今晚需要用上的鸡葱菇。2人看爸爸回来，连忙喊了声：“爸，回来了。”陈忠笑呵呵应着，给专家指导介绍道：“周哥，这是我大儿子、二儿子。”被叫周哥的男人点点头：“孩子挺勤快啊。”“是啊。”陈忠点头道：“都挺听话的，回家就帮忙家里。”而正当2人说着家常话的时候，周哥突然哎了一声，只见他朝着一个边上放着的箩筐走去。陈忠也是一愣，他疑惑地问周哥：“周哥，这是怎么了？”陈忠说完，也上前发现了墙角一个箩筐装着的奇怪蘑菇。“这哪儿来的？”周哥问道。陈忠也是奇怪着呢。边上洗菜的陈林正好起身，见状他应了句：“爸，那是杨洋和盼盼去林子里摘的，
爷爷说不能吃，奶奶说明天拿去丢掉的。哦，这样啊。陈忠刚说完，周哥立马激动道：什么？丢掉？这可是竹姑娘啊，好东西啊，哪能丢了？第161章，竹孙喂鸡。周哥告诉陈忠，所谓的竹姑娘大名叫竹孙，是竹林子里头生长的一种菌菇，这可是好东西啊，味道好，还有药用价值的啊。周哥拿起2朵竹孙放手上观察，因为太阳已经下山，四周昏暗许多。即便如此，周哥也认得出来，这就是竹孙。周哥虽然是养殖鱼的指导人员，但是对竹孙这些野外的东西也是知道不少的。陈忠听完也是一愣一愣的，他指着面前一箩筐的所谓竹孙，这个能吃？他也是见过这玩意，平时都出现在竹林子了，这个时节是最多的。可是这奇奇怪怪还有白色网状的东西，看着就不像能吃的东西，所以从小到大他也不知道这玩意能吃。别说他了，全村也没人知道这能吃。陈林也应道：杨洋听爷爷说不能吃，都伤心好久了，都打算丢掉了。陈忠也是听得心一紧，他连忙朝周哥问明白：这真的能吃吗？周哥哈哈笑着：竹孙可是好东西啊，怎么不能吃了？绝对能吃的，而且很好，外面想要都买不到。周哥也解释说了，因为竹孙样子奇怪，很多人没怎么见过，自然不认识，不敢吃也是正常的，但是它的确是好东西，能吃的。听到这里，陈林立马说道：杨洋还伤心了好久，那我进去告诉他。陈林说着急忙进屋了，里头盼盼陪着小哥哥坐在床边。杨洋现在正郁闷着呢，说要开心吧，可开心不起来，只能找个地方坐着。盼盼跟着哥哥，担心他会哭。盼盼，我没事。即便心里不得劲，杨洋也还是劝着自家妹妹。盼盼知道哥哥心里不舒服，笑着说道：没事，哥哥，我陪着你。两人正说着，二哥急匆匆地跑了进来找人。杨洋，你那蘑菇能吃？二哥推门进来，看见人就急忙说道。杨洋还失落着，听到这声音显然一愣，他从床沿下来，疑惑地问道：二哥，你说什么？我说你和盼盼摘回来的蘑菇是能吃的，专家说那个东西叫竹孙，是能吃的，而且很好吃。真的吗？杨洋瞬间眼睛亮了起来，就连盼盼也赶忙问道：二哥哥，是真的吗？真的能吃吗？能，不信你们出去问专家。杨洋听了赶紧跑出去，陈忠和周哥还站在箩筐边。周哥劝陈忠都是能吃的，可别丢了呀。爸！杨洋急忙跑出来，他抬头朝自家爸爸看了眼，又看向一旁的周哥。周哥问道：这是第几的孩子？老五，也是最小的儿子。陈忠跟周哥说过，他有6个孩子，最小的是闺女。他指着箩筐，这些就是他挖回来的了。杨洋听着2个大人的对话，忍不住插了句：爸，我捡的这个蘑菇是不是能吃啊？他不敢直接问面前的专家，只能问爸爸。陈忠也连忙应道：你周伯伯说能吃呢，叫竹孙，竹姑娘，好东西来的。真的吗？因为这种惊喜来得太突然，杨洋不大敢马上相信。倒是周哥笑道：小朋友啊，伯伯还能拿这事骗你吗？是能吃的，都是好东西呢。他还开玩笑说：你要是不要，我带回家去吃得了。不行！杨洋立马拒绝，不能带走。如果能吃，他可不能让人带走了。陈忠连忙纠正：杨洋，不能这么没礼貌。周哥连忙摆手：没事没事，我理解孩子的心情，好不容易采回来，别人都说不能吃，多憋屈啊，能吃自然不能给送人了呀。周哥说完安慰着杨洋，确定肯定的告诉杨洋，这竹孙绝对能吃。周哥毕竟是上面派来指导养鱼的专家，见识广，陈忠对他就很尊敬，所以对他的话也是深信不疑。当然周哥也说了，你们要是不信，煮好的竹孙先给鸡喂一下，鸡要能吃，人就能吃了。因为周哥要急着回家，他也没有再说别的。倒是周哥走的时候，陈忠把家里采摘的鸡枞给周哥送了点。周哥推辞了几次，还是拿上了。等周哥走了，陈家一家人面面相觑了一会，陈忠决定按照周哥说的，煮好的竹孙先喂鸡吃一口，咱们鸡要能吃，人也没事了。说着，陈忠让孩子洗上一些竹孙，然后直接切片放锅里用水熬煮。煮透了的竹孙冒着一股香味，杨洋作为在烧火的人，闻着那香味口水直咽。一旁是盼盼在坐着，他还是陪着小哥哥，毕竟他也没啥事干。闻着香味，杨洋忍不住嘀咕道：这么香，肯定能吃。盼盼也点头：哥哥说的对。不过杨洋嘴上坚定能吃，但是煮好后他也不敢第一个尝。这边刘月看锅里的竹孙煮了好久了，闻着香气说道：我先装点去给鸡喂喂。刘月是家里最后回来的，所以孩子们发生的事情也是听丈夫说了。
而他们也选择听周哥的，先喂给鸡试试，万一有毒就一只鸡。他从锅里盛了一点竹荪和汤水，然后直接往鸡圈去。杨洋和盼盼紧跟，小脸写满了紧张。刘烨选了一只最小的鸡，刚养不算很久的。他把竹荪和拌着的汤汁放在竹筒上，小鸡似乎嗅到了味道，直接靠近着竹筒，然后往竹筒里的竹荪啄了啄，吃得欢快。第162章，盼盼开心地看着小哥哥，鸡没死。他吃了好久之后，杨洋都看鸡是活蹦乱跳的。杨洋忍不住鼓掌叫好，真的没事了，真的没事了。他从屋内跑到屋外，屋外又跑到屋内，来来回回好几趟，见一个人喊一句。盼盼刚开始还跟着小哥哥喊，到后面发现跟不上他的脚步了。陈忠见鸡既然没死，也说道：周哥不至于拿人命关天的事情骗咱们，现在也是过毒了，都没事，能吃的。刘烨点点头，行，那我回屋里给加油盐去。竹荪就简单的白开水煮熟，然后往里头加了油盐。别看就简单的放点盐，但是味道却还是出乎意料的好，特别是后面又加了花生油，那香味更浓郁了，口感也更好了。杨洋忍不住先尝了一口，然后大叹一声：好吃，好吃。这顿晚餐最开心的人莫过于杨洋了，不单只因为竹荪的美味，更因为证明了他说的话是对的。我就说能吃的，他们都说不能吃，哼，看到了吧，都是能吃的。此刻杨洋只剩下得意。盼盼开心地看着小哥哥，在哥哥看过来的时候连忙点头，的应着。杨洋从没有像今天那么开心，几个大人看他一脸嘚瑟的模样，又嫌弃又好笑。而杨洋现在也有底气了，特别嚣张地说道：等明天我就去告诉他们，这个是能吃的，而且很好吃很好吃。杨洋说完还问了一旁的妹妹盼盼，你说这个竹荪是不是比鸡枞好吃多了？盼盼连忙点头，好吃好吃。现在在盼盼这里，哥哥说什么就是什么，只要哥哥开心，就按照哥哥说的话说。边上的爸爸妈妈见状哭笑不得，而看弟弟这么开心，一旁的四哥却有不一样的见解。你不要去告诉他们。四哥朝杨洋说道。杨洋显然也是一愣，他不解地看着哥哥问道：为什么？他已经想好了要怎么打他们的脸，让他们服气。那你告诉他们了，那他们不就知道这个东西能吃，到时候全部人跟咱们抢，那山里很快就没了。四哥哥这话让杨洋猛地一愣，他张了张嘴，本想说点什么，可想想好像就是四哥说的这个理儿。三哥也随后劝道：对，老四说的对，这事不能让别人知道，咱们自己家里人知道就行了，不然都让人摘走了，咱们再上山可就没了。要知道他们下山的时候，竹林里头其实还是有很多的，要是让别人知道，人家明天一大早就给采光了。杨洋听完大概愣了一会，然后说道：那不说了，不告诉他们，万一跟咱们抢就不好了。明天哥哥他们都要去上学，再放假就是端午节了。想到这里，杨洋决定明天一大早要去山里把这竹荪都采摘回来。因为心里担心被人捷足先登，杨洋还朝爸妈说道：爸妈，明天你跟我们一起去山里采竹荪吧，不要让人给发现了。好好好。刘烨连连答应。不过等第二天起早的时候，是爷爷和奶奶陪他们去的，因为爸妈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处理。盼盼像个小跟屁虫跟在爷爷奶奶身后，朝着竹林处走去。昨天的周哥给陈忠说了，这竹荪就是竹子腐烂后的菌丝生成的，都是在竹林出没。三人直接往昨天去过的地方，然后开始采摘。虽然路有些远，不过因为没有人争抢，杨洋没那么担心，可以慢慢采摘。两个老人也带了箩筐，看一个采一个。不过有些偏老的包子都出来了，两老人没要，也让孩子别捡。盼盼拎着自己的专属小篮子，蹲在地上安静的采摘，耳边时不时传来哥哥激动的声音：这里好大个哦！盼盼，你看，你看，哥哥采了个超大的！哇，这里好多！整个山里就洋洋激动地喊叫着。盼盼采完一篮子，爷爷或者奶奶就帮忙把竹荪装进箩筐里。他们采摘了很多，要不是因为中午了，孩子们累了饿了，四人还舍不得回去呢。而且为了避免被人发现，他们在背篓上面还加了猪草或者兔子喜欢吃的野麦菜。路上有人好奇问起四人去哪里，陈老爷子也撒起谎说去割猪草去了。到家后，太阳高高照，两个老人把竹荪都清理干净，然后晾晒在竹子编织的大盖子或者竹席上。接下来的几天，两个老人没什么重要的事情，就领着两个小的往山里去采摘竹荪。当然，这竹荪虽然是竹子腐烂后冒出来的菌菇，但是也不是全部竹林都有，毕竟需要有菌丝才能生长。而几天下来，四人也算收获颇丰，基本没有空手回来的时候。有时候遇到竹荪，也遇到过鸡枞，又或者是木耳或者其他杂七杂八的东西。盼盼现在每天醒来就是吃饱喝好后，
拎着篮子等爷爷奶奶一起出门。周哥也在几天后再次来到村里，看到陈家采摘了那么多竹荪，还教他们辨认竹荪是否长得太老，以及竹荪怎么使得它生长得更多。当然，周哥也说了，我也不是专业的，只是大概了解了一下。你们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试试，没准明年长更多了。也因为周哥的提醒，让陈家挽回了这么好吃的竹荪，所以周哥再次离开陈家的时候，陈忠给周哥送了不少。不过陈家老两口一天天带着孩子往山里去，每天背篓都是满满当当的，既没刻意宣扬，甚至还偷偷藏着，可还是让人发现了。有人知道陈家采摘了不少奇怪的蘑菇，知道这蘑菇也能吃了，自然也想上山碰碰运气，而其中就有当初嘲笑过杨洋摘毒蘑菇的2个小孩。第163章，小哥哥的帽子。祖孙4人忙忙碌碌了好几天，附近山里有竹子的林子都去看过了，该采摘的也都采摘了。虽然也有那么一些剩下的竹荪，但是早已经是所剩无几，所以就算别人发现了跑去采摘，也只能捡点汤喝，肉是没有了。杨洋都不去采了，因为剩下不多，爷爷奶奶说让他们在山里继续生长吧，这样来年还能有。那2人从门口经过的时候，杨洋还挑衅了一番，略，还说不能吃，你们怎么也上山采蘑菇呀？那2人气的都想冲过来打杨洋，可杨洋往屋里一跑，紧接着大哥二哥出来，那2人忍着气只能回家去。当然孩子也就打打闹闹的。倒是大人听说陈忠家采摘了很多能吃的竹菇，那院子晾晒的满满当当各种菌菇，那叫一个羡慕。甚至有人还到他们家来说这事，说他们太不厚道了，这能吃也不告诉我们。刘月直接反问，告诉你们干什么？要更多人跟我们抢吗？那人一听脸色顿时不大好，你这说的什么话？这山里的东西都是大家的，说什么抢不抢的？都是一个村的，别自私，一个人摘了而已。刘月顿时笑了，你也说没抢不抢的，那山里的东西就是大家的，谁先发现谁先摘，有谁规定发现了要给人分吗？你要是发现好东西，你会跟我说吗？不会的话，你给我在这里说什么呢？刘月2句话直接把那人反驳的话堵得死死的，那人气的脸红一块白一块的，最后只说了一句，我就随口这么一说，你怎么还给急眼了呢？刘月继续笑道，我也是这么一说啊，再说了，老人小孩去山里摘的，我又没去，再说谁家去哪里都全村通报一声啊，你出门也没跟大家说，不是吗？那人再次噎住，最后只能甩手愤愤离去，我跟你说不来。另一人见状也只好灰溜溜的走。刘月站在院门口，看着气呼呼离去的人，心里得意着。这些人上来一副拉家常的姿态，谁不知道装了什么心思？刘月深谙此道，只是他向来忙，性格也不是喜欢上门八卦听别人事的人，所以很少参与。就算心里有什么不舒服，都是和自家男人说一说。这2人上来拉2句家常，就扯到了竹荪这事上。看他们家满院子的鸡枞竹荪还有木耳等，那眼睛都快粘上去了。刘月哪里不知道那心思，借着拉家常来控诉他们家独吃。山里的东西咱们就独吃了，怎么了？谁遇到好玩意到处传啊？刘月气不过，给丈夫吐槽道。陈忠笑着安慰，他们这不就是羡慕咱们家吗？不管他们，好东西都该藏着，谁家都不例外。可不是，就这么恶心人。看媳妇气呼呼的，陈忠继续说道，别为这事生气，马上过端午了，咱们先去把豆子摘一下吧。行。这边喜欢包2种粽子，一种是用红豆和糯米猪肉等制作出来的咸粽，一种是用碱水浸泡糯米做出来的甜粽。这种粽子制作好是没味道的，然后要吃的时候沾白砂糖或者黄糖。白砂糖贵，所以大家沾的一般都是黄糖。当然没糖的时候直接就这么啃着吃也是正常的。村子里头以前家家户户都会在自留地里种点红豆子，大概端午前就可以成熟采摘，然后晒好。豆子不是一次性成熟的，跟豆角一个特性，不停开花不停结果，所以成熟期的时候每天都要去把已经转黄色的豆荚给采摘下来。最近2天不上山摘菌子了，盼盼也跟着爸妈出门去采摘豆荚，依旧是他的小篮子，不过下午拿的这个跟早上的不一样。自从知道盼盼到哪里都要带个小篮子，作为爷爷的陈老爷子赶紧给孙女安排上了各种编法不同的小篮子，所以他并不只有一个篮子，篮子上还有像花朵一样的东西编在里头，看着就显得很适合小姑娘，很可爱。这件事情还被杨洋吐槽爷爷偏心，居然只给盼盼编小篮子。爷爷则回他一句，那爷爷也给你编个。杨洋却摇头，我不要，这是小姑娘的，我是男孩子。爷爷给盼盼编的篮子是越来越好看，越来越精致，这可把老爷子逗笑了，说给他编个男孩子的。不过比起篮子，杨洋更喜欢爷爷给他编的叶子帽，
是用一种特有的绿色树叶，然后编成一顶圆帽。刚编好的时候，杨洋就已经戴头上，跟着大人出门去炫耀去。毕竟这样一顶绿叶做的帽子可是稀少的东西，而且保存期就那么1-2天。而现在已经不能用，杨洋自己跑去摘叶子去了，打算也给妹妹做一顶。哥哥，我不要了，我要去摘豆豆。听说哥哥要给他摘叶子做帽子，盼盼戴着他的小草帽，认真说道：没事，你去摘豆子，我去给你摘叶子，回来让爷爷给你做，戴头上可好看了。盼盼，他觉得不好看怎么办？可看哥哥那一脸兴奋的样子，盼盼没直接拒绝。因为家里人多，每年包粽子的时候，家里除了要准备大量的糯米和红豆子做咸粽子之外，还要准备碱水做蛋粽子。但粽子用到的碱块，街道上倒是有卖，不过都是要钱的。在村里，大家对村里能找到替换的东西的时候，就不会上街去买。这不，忙完采摘豆子的任务之后，刘月就要去把之前砍了晒干的布茎叶拿来烧。布茎叶也叫黄荆、五指荆，是一种叶片五肘、开着蓝紫色花的植物，叶片还有清热消暑的作用，可以做茶喝。这种植物烧出来的灰很纯净，灰是碱性的，可以浸泡出碱水，然后和糯米浸泡变成碱水粽。刘月在忙着烧火，盼盼就在一旁看着。火光摇曳，盼盼看着那火，仿佛能看到好吃的粽子就在眼前了。烧完灰后，刘月就把这纯净的布茎灰都收起来，回家的路上顺便采摘了一些鬼针草、岗梅根、金钱草等，回家做成凉茶。盼盼像个跟屁虫一样，跟着妈妈，帮着妈妈的忙，还在妈妈的带领下认识了很多农村的花草树木。问完，盼盼会用特别崇拜的眼神看着妈妈，问道：妈妈，你怎么知道那么多呀？你外公外婆他们教我的呀。第164章娘家嫂子。听着妈妈说外公外婆的事，盼盼也满脸好奇。他说道：外公外婆好厉害。可厉害了。盼盼点点头，心里则在想，外公外婆究竟长什么样呢？虽然盼盼回来陈家也有些时日了，见过不少亲戚，不过妈妈娘家那边的亲戚还没见过呢。妈妈，外公外婆长什么样啊？正这时候，盼盼突然抬头问妈妈。孩子脸上写满好奇，刘月这才反应过来，好像孩子回来一直没带回娘家给爹妈哥嫂他们看看呢。我们盼盼是不是想看他们了？刘月问道。盼盼点点头，想。那等咱们家把粽子裹好，妈妈就带你去看他们。不过盼盼走了2步，迟疑了一下，又忍不住问道：他们会不会不喜欢盼盼啊？刘月也是被问得猛地一愣，他笑道：怎么会呢？他们喜欢你还来不及呢，怎么会不喜欢呢？盼盼没说话，因为他想到了一些事。知女莫若母，看盼盼这小表情，刘月立马懂了。他问道：是不是以前那边的人对你不好？你以为现在也会这样？盼盼没说话，低着头，不过却点了点头。以前在何家的时候，那个妈妈娘家人他都见过，包括外公外婆，可他们都不喜欢他，甚至他还被舅舅他们家的孩子欺负，外婆还说过他是赔钱货，要不是卖人不好听，估计他都要被卖掉了。看出盼盼想到以前的事情不开心，刘月连忙牵住他的手，笑着说道：你别担心，那是以前何家的事情，咱们家跟他们不一样。妈妈，我知道了。盼盼知道妈妈说的话肯定是真的，只是想到那些事情心里有点难受。也是最近家里事情多，妈妈没顾虑周全，没带你回去给见见他们，早点见的话你也不用那么担心了。刘烨决定了，明天就把这粽子做好蒸好，正好也是孩子们放假，后天带着粽子回娘家去。不过刘烨这边正忙活着，准备带粽子回娘家探望，这娘家的嫂子大中午的骑着车来了。阿月，阿月，一声喊声响起，刘烨回头看去，只见自家二嫂那大嗓门在喊自己。二嫂看见车上的人，刘烨连忙放下手中的柴禾，快步上前。二嫂，你怎么来了？张小红将自行车缓缓停下来，随后从车上跳了下来，笑着道：来看你们啊。他后座上坐了个10来岁的孩子，看见刘烨连忙喊了声小姑。哎，刚子。刚子是刘烨娘家二嫂最小的儿子，今年10岁。刘烨嫂子2儿1女，大和小是儿子，中间一个闺女。大人一般出门都基本上带的是最小的出门。只见后座上刚子坐的位置前面有一个篮子，里头装了不少东西，还用帕子盖着。车子前面的车篮子也装了不少东西。刘烨说道：我正说把家里忙完，带点粽子回家去呢，你们怎么来了？爸妈担心你啊，就叫我来看看你了，正好家里裹了粽子，给你拿点过来，顺便带刚子过来同他哥哥玩。刘烨2个哥哥，爹妈各跟着一个，大嫂是学校的老师，平时也比较忙，斯斯文文的，不像二嫂风风火火。加上老妈子跟着二哥家，所以他来也不奇怪。寒暄2句，刘烨赶紧招呼他们进屋。盼盼和小哥哥正好在屋内，听到声音就赶出来了。
他们在院门正好遇上了进门的张小红母子。当看见杨洋旁边的盼盼，张小红先是一愣，不过很快问道：“这就是盼盼吧？”刘月连忙点头：“对，是盼盼。虽然杨家隔着不算太近，但是也不算太远，农村的宣传力道是很强的。刘月知道娘家那边肯定也听说了这事了。盼盼，这是你二舅妈，叫人吧。”盼盼看着面前的张小红，轻声喊了一声：“二舅妈。”哎，好，好，是个乖孩子。心里虽然有不少疑问，也是带着一家人的疑问来的。不过张小红此刻也没多问，和盼盼打了招呼，在刘月的招呼下，先往屋里进。盼盼和杨洋哥哥跟在后头，看见和自己差不了太多的刚子表哥，杨洋也赶紧和他说话。刚子是第一次见盼盼，因为以前见的都是叫乐乐的妹妹，不过在家的时候，他妈妈就已经提醒过他了，现在的妹妹叫盼盼。因为不熟悉，盼盼没怎么敢和刚子哥哥说话，倒是刚子哥哥先开口说道：“盼盼妹妹，你好，我是你的表哥，我叫刘小刚。”没接触过，刚子也是挺紧张的。而唯一不紧张的杨洋也赶紧给妹妹介绍：“盼盼，这是刚子哥，跟四哥一样大。”杨洋也告诉刚子表哥，盼盼胆子比较小的，不过他很听话，很乖的。刚子点点头，将从家里带来的小糖块从口袋掏出来，递给盼盼：“盼盼妹妹，这个给你。”盼盼看了眼，有些意外。杨洋连忙催促：“盼盼，刚子哥给你的，赶紧拿着吧。”盼盼这才接了过来，笑着说了声：“谢谢刚子哥哥。”一声刚子哥哥，顿时让刚子整个人都舒服了。他拍拍盼盼的肩膀，笑得开心：“不客气，你是妹妹。”屋里头，刘月和张小红看着外头的三个孩子，都忍不住笑了起来。刘月说：“小刚真是个懂事的孩子。”“都懂事，都懂事。”张小红笑道。他掀开带来篮子面上的布，说道：“家里包了不少粽子，给你们带了点，有咸的，也有淡的。除了粽子之外，还有米糕之类的东西，甚至连家里种的玉米，张小红也给带来了。”他一边拿出来，一边解释说：“家里种的多，都吃不完，都给你拿点。”刘月一个劲说：“不用，家里都有，家里玉米也成熟了，我都打算去摘呢。”之前盼盼帮忙种的玉米比别人的长得快，现在都要成熟了，他正合计着这2天采摘呢，没想到二嫂就拿来了。可张小红并不信他说的话，还催促着刘月赶紧煮了吃。刘月没办法，拿都拿来了，不吃再带回去也不像话。不过他也想着等会带嫂子去菜园看看，就知道他骗没骗人了。第165章，满屋都是香味。自家嫂子来了家里，自然是要好菜好饭招待。也幸好最近家里鱼塘的鱼还有田螺以及各种菌菇都有，所以自家嫂子来了，刘月也正好给他们尝个鲜。鱼塘抓的鱼大部分晒成鱼干，不过还是有一部分给养在了自家院子的水坑里。这水坑是家里以前缓解山里下雨倒灌而挖的一条水沟，不过自从家里抓鱼之后，陈忠就在这里小小的挖了一个坑，也不影响家里，也可以用来养鱼和田螺。盼盼在爸爸把这小水坑变成小水塘之后，就在边上栽了2棵空心菜，这会正长出嫩芽呢。鱼剩下的不多，都是一些比较顽强能活着的鱼，不过对他们来说也算不少了。刘月从水坑里头捞出2条鱼，边上还放着块砧板。一旁的张小红见了，疑惑道：“这怎么还有个养鱼的水塘呢？”刘月笑着说道：“村里不是有2个鱼塘荒了吗？阿忠承包了，前阵子忙着处理那2鱼塘，抓了不少鱼，也是最近忙得厉害，没给家里带点回去。不过这里还养了不少，等回去的时候给带上。”张小红连连摆手：“不用，不用，你们自己吃就行了，家里什么都有，你哥他们也能干，不缺这口。”自家姑子条件没那么好，张小红也是知道的。来之前，公婆和自家男人都说了，看他妹妹家里有需要帮忙的地方不。不过自家姑子家庭条件虽然差了点，但是公婆也算明事理，男人也心疼她，倒也算还好。他看着水坑里头有鱼有田螺的，笑道：“还有田螺呢？”“有，都有的。”刘月说道。他告诉自家嫂子，田螺可多了，抓了好几桶，拿镇上卖了些，剩下的自家吃，还有些养这里。他也是没打算吃完，就等着端午节回娘家的时候给带上呢。不过现在自家嫂子来了，刘月也拿了一部分，然后喊杨洋：“杨洋，把屋里那钳子拿来。”“哦，好。”一听妈妈这话，杨洋就知道怎么回事。他朝盼盼说道：“走，盼盼，妈妈要煮田螺呢。”听到田螺，小家伙眼睛放光。不怪盼盼眼睛放光，是这田螺真的好吃。之前水塘捡那么多田螺，盼盼也是之后尝到了其中的鲜味，简直上头的很。爸爸放了很多酱料，特别浓香，那田螺的壳要不是不能吃，盼盼都想咬碎吃了。当然，家里的其他人与他一样的想法。杨洋很快拿了钳子出来，来到妈妈跟前。盼盼和表哥刚子也跟上。
刘月给捞了大概一大盘子的田螺，示意杨洋把这田螺给夹了。田螺尖尖的那个地方需要用钳子夹了，这样容易吸出来。杨洋连忙点头。不过莫等他蹲身干活，一旁的二舅妈直接说道：“还是我来吧，小孩子让他们玩。”说着，直接把杨洋手里的钳子给拿了。刘月见状，示意杨洋：“那你和哥哥妹妹玩吧，我和你二舅妈忙就是了。”姑嫂两人也正好很久没好好唠嗑，一边忙一边唠嗑。杨洋带着表哥以及妹妹往院外玩，张小红也正好找了机会问刘月关于孩子的事。乐乐和盼盼两孩子现在是定下来了是吗？张小红小声问道，生怕让人听了去。刘月点点头，乐乐送回何家去了，你们也听说了不少吧？张小红点点头，虽然两个地方隔着也算有点距离，但是也是在一个镇上的，这边发生事情多少也能听了去。他说道。两个老人听说了后，心里也很痛心。本来妈前阵子说要来的，不过脚崴了，就在家里休息没来。妈怎么了？听到母亲受伤，刘月连忙问道。也没什么，去田里踩空了下，没什么大事，就是走太远不行。你也知道妈不爱坐自行车的，我们就让她再等阵子。虽然二嫂说没大碍，不过刘月还是仔细问了问。不过所幸老太太也没什么大碍。至于盼盼和乐乐的事情，刘月也仔细跟嫂子说了。那以后这乐乐可就不是你的闺女了吧？还想认吗？张小红问道，眉头紧蹙。想着之前的乐乐，她做舅妈的也见过几次，倒是伶牙俐齿的，也挺讨喜。不过现在的盼盼也不差，最主要这盼盼是自家的孩子啊。想着乐乐到底给小姑子养了多年，张小红也是做妈妈的，知道肯定不舍得。刘月则是摇摇头，说道：“乐乐不认了，虽然养了几年，但不是自己的，总归不是自己的。盼盼在何家受了不少委屈。现在我只想给他好的。虽然事情发生也有一阵子了，可没想到当初的事情，刘月心里还是揪着疼的。特别是想到盼盼刚到家里时候，犹如一只受伤胆小的小猫，眼神都是恐惧，他心就揪着疼。因为是自家嫂子，所以刘月也没瞒着，该说的都说了。张小红听了也是叹了口气，这孩子也是苦命的，不过现在好了，回来就好了。因为舅妈来家里了，中午的陈家餐桌上是丰盛的饭菜，一个空心菜，一个焖鱼，还有猪牙骨菌菇汤，还有一大盘子的炒田螺。猪牙骨是陈忠早上带回来的，现在的猪骨都不贵，大家都喜欢各种肥肉，瘦肉很少人买，骨头基本都不爱。卖猪肉的人和陈忠关系不错，便宜给他了，几乎没花多少钱。现在骨头的用处只有一个，就是大火熬汤，正好家里有鸡宗竹荪的，就给里头放，加上自家种的黄豆，也是一锅鲜汤。至于田螺，是陈忠回来炒的。用刘月的话说，我炒田螺不在行，让你爸来。田螺先是用沸水煮上一会，之后捞起来，再用各种葱姜蒜以及各种酱料加在一起，大火熬煮出来。很快，满屋都是香味。第166章，盼盼采摘大玉米。盼盼咽着口水，站在厨房的门边，小心翼翼地看着爸爸将田螺从锅里铲起来。他眼睛都快粘在上面了。不过因为厨房不大，爸爸妈妈都在忙，盼盼也不好进去。倒是陈忠看见孩子在盯着看，朝着盼盼招手，来，盼盼，过来。盼盼狐疑的上前问爸爸，爸爸，怎么了？来，尝尝爸爸炒的田螺，看看味道怎么样。陈忠用一个碗装上一些田螺，然后递到进来的盼盼手中。盼盼接了过来，光闻着田螺冒出来的香气，就已经忍不住流口水。陈忠随后又道，出去吃吧，出去吃吧，爸爸把锅还要洗了。好。看着盼盼出去后，一旁帮忙的刘月朝丈夫说道，给我们盼盼开小灶就开小灶嘛，还说让他先尝尝。刘月说着，把那一大盘子的田螺给端了出去。至于他说的话，陈忠没反驳一句，毕竟自家媳妇也是这么想的。盼盼喜欢吃田螺，特别喜欢，想着对他的亏欠，现在给他装个小碗也不过分的，孩子也高兴。这顿丰盛的午饭倒让刘月这从娘家来的嫂子十分意外。二嫂，快吃快吃！刘月催促着，家里没什么好菜，你将就着吃。张小红听了，笑道，这还将就呢，那么多好菜呢。不过听说自家小姑家里现在日子好些了，张小红也没那么担心。午饭在吃着，刘月又将嫂子带来的玉米放大锅里，用火架着，等孩子们去上学的时候，正好可以一人带一根玉米去吃。这都是你们二舅妈给带的，都好好吃，别浪费了。煮好的玉米，刘月给孩子一人一根分了下去，让他们拿去学校饿了吃。孩子当然不会浪费，饿的时候直接就是去学校饭堂舀水喝，所以玉米简直就是美味佳肴。盼盼也有一根，白色的，糯糯的，特别好吃。孩子在吃，大人就在堂屋坐着说话。
天热，家家户户在忙着端午粽子的事情。说到一半，刘月突然对嫂子说道：“要不这2天先在这里住吧，家里包好粽子，我跟着你一起回去，带上盼盼他们。”张小红连连摆手：“不用，不用，家里忙着呢，我得先回去了。”“没事，能多忙啊？这大过节的，家里粽子都包好了，也没别的好忙的。你就在这里住2天吧。”刘月的盛情难却，张小红最后还是同意了。他本就打算吃完午饭就回去了，可刘月直接拉着他去菜园，正好我带你去菜园看看，我家种的玉米都正好摘呢。张小红也想多了解小姑子家里最近的情况，家里2个老人都担心，自家男人也关心妹妹。盼盼见妈妈要出门，也连忙跟上：“妈妈，我也去。”“好，好，你也来，也来。”菜园里靠近村子小水塘的一边是种满满一片的玉米，此刻的玉米杆子上结满了饱满的玉米。张小红刚到地里就被面前的一幕惊呆了，她直接走了进去，嘴里喊着：“乖乖，你家玉米长得也太好了吧！一般玉米杆上都结1-2个棒子，大部分上面一个大，下面一个小，长得不均匀。可自家姑子田里的玉米居然不止2个棒子，还有好多3个棒子的，怎么结这么多？”张小红惊喜地看着身后的刘月：“阿月，你家玉米吃啥了？”自家玉米今年也是算丰收，该下雨的时候下雨了，开花的时候正好遇到大太阳，所以传粉很成功。他也下了不少肥料在里头，所以结的每一个玉米棒子都特别大，一颗玉米杆上都能长2根。可自家小姑的玉米更厉害了，直接长3根，这长得也太好了吧！阿月，你也太厉害了，种那么好的玉米都放的什么肥料啊？我们下次也学学，再留点种，以后家里也种种。刘月被嫂子这番话夸的都不好意思了，他应道：“嗨，也没放什么，可能今年的地肥吧。”刘月说话的时候，余光朝盼盼看了眼，他能说这是盼盼的功劳吗？他发现了盼盼种的和他后面种的玉米那生长情况完全不一样。盼盼种下去的长得又快又壮，结得穗大，果实饱满，而且数量也多。而他自己种的虽然比一些邻居家要来的好，但是总还是差了点。张小红连连夸着厉害，朝玉米地里头走去。他先是掰开玉米外衣，看看这玉米够不够熟。而当看到里头饱满晶莹的玉米，张小红再次忍不住叫出声。他掐了掐，确定能掰，先掰下一根，扯开玉米外面包着的外衣。很快，一根排列整齐饱满的玉米就在眼前。长得可真好啊！张小红朝着自家姑子说道。刘月也是第一次看到这种下玉米成熟的模样，真的是又大又饱满，每一粒都是那么的好。阿月，你看看都可以摘了没？我帮你吧。张小红说道。刘月连忙点头，可以，可以。虽然嫂子带了玉米来，但是毕竟没家里的多，明天或者后天正好给娘家带点回去，给公公弟弟一家送点。妈妈，我也帮忙。盼盼上前站在妈妈身后说道。他也想摘玉米，他还没摘过玉米，这玉米毛多着呢，可别进来啊！那边二舅妈连忙喊道。刘月却说道：“没事，没事，孩子皮实，喜欢就行。不过他也给盼盼说了，这玉米毛弄身上可痒了，你确定要来啊？”“盼盼点了点头，应道：“盼盼想帮妈妈的忙。当然，盼盼也是没采摘过玉米，想试试。行，那就帮忙吧。”张小红在一旁笑道：“没点高，就想帮你妈妈了。这站在这里，玉米你都掰不上呢。”二舅妈这话说的倒是实话。盼盼本身就长得比同龄人要矮小，站在地里，杆子上长的玉米棒子都比他高。小家伙举着高高的手，正往玉米棒子上掰。他眉头紧蹙，咬着牙，一副使出吃奶的劲儿，拽着玉米。只听吱的一声，一颗玉米棒子被盼盼给拽了下来。“妈妈，我摘到了，我摘到了！”小家伙一脸兴奋。“摘到就好，注意点啊。”“这成功的喜悦大大的增加了盼盼的信心。还别说，在大人忙碌的时候，他也掰了好几颗，就是有点累。第167章，盼盼给仙人磕了个响头。盼盼现在采摘的有多兴奋，回家这手脚就有多痒。他手上沾满了玉米杆子上的汗毛，不过庆幸的是，他的小哥哥帮忙给他挠痒痒、洗手洗脚。“来，哥哥给你洗。”杨洋连忙说道。盼盼点点头，忍着痒意，站在水缸边，有小哥哥帮忙浇水。晚上，家里依旧是类似中午的菜，顺便也蒸了玉米。这是家里种的玉米，是盼盼帮忙种的玉米。当尝过玉米后，张小红都忍不住夸道：“好吃啊，比家里拿过来的还要好吃。”刘月也尝了2口，不得不说，有股子说不上好吃的味道在里头。不过他还是谦虚的说道：“哪有啊，可能就是刚摘的，所以这样吧。家里带来的也是早上刚摘就带来的呀。”张小红说道。于是尝过好吃之后，
张小红再次提醒刘月，这个玉米可一定要留种啊，比家里的好吃多了，可别白白浪费那么好的种子啊。现在农村里头，家家户户不管是菜种还是粮食种子，大部分都是由自己家留好种传下去的。粮种站虽然也有卖种子，但是种子不便宜，一般人家家里能留种的话都不会去买。刘月连忙应道，好种子肯定留着，以后种出更好的来。可他自己心里却知道的是，这玉米种子其实和别人的没区别的，甚至可以说是一模一样，毕竟村子里头谁家的种子好都会一起分享，然后种上一样的。他再次看向盼盼，盼盼正像只小老鼠吃得欢，连妈妈盯着自己看也没发现。不过刘月也只是在心里想了想，没说别的。不管怎么说，玉米好吃，结的果实多，对家里来说是一件好事。第二天一大早，一家子就开始准备粽子的事。今天孩子都不用上学，在家里帮忙把粽叶洗干净。糯米提前一天浸泡了，所以这回只需要把豆子那些材料炒一炒，跟糯米再混在一起，包裹在粽叶里头。家里的粽叶都是孩子去山里采摘的，又大又厚，即便包得大，也只需要2片就够了。盼盼不会包粽子，就站在门口看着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弄，就连二舅妈也在帮忙。门口的把手挂着爷爷用竹子削的竹篾，一块竹子就有20-30条细长的竹篾。大人只需要把包好的粽子用竹篾这么一转，再塞进竹篾圈里，这一个三角形的粽子就绑结实了。盼盼看得很认真，只见爷爷将2片粽叶往中间一卷，就能形成一个尖锥的形状。爷爷再用勺子往里头舀上搅拌后的红豆糯米，将糯米和一些材料填在里头有8分满后，直接用手把那2边的这么一包，一个三角形状就出来了。再用竹篾往上面将包起来的粽叶固定住，粽子就包得紧紧的，不会再散开。1个、2个、3个，只见那一片竹篾中慢慢累积了许多粽子。盼盼越看越惊，最后只能张着嘴巴惊讶地说着，爷爷好厉害。老爷子被孙女夸的是找不到北了，笑哈哈地说道，爷爷本事可大着呢。爷爷真厉害。一旁的陈奶奶缓慢地包着粽子，听着老伴那爽朗开心的笑声，嫌弃道，老东西怎么那么不要脸呢？谁不要脸呢？陈老爷子问道，这不是咱们盼盼说的实话吗？哼，也就盼盼这么说，你这么信？嘴上不承认老伴的厉害，可老太太清楚知道自家老伴也还是有真本事的。毕竟在农村要学的本事多着呢，否则怎么养活一大家子？只是他可见不得老伴一脸的嘚瑟。当然，作为一个公平的孙女，盼盼也夸着奶奶，奶奶也很厉害，奶奶包得很漂亮哦。陈老爷子的粽子看起来要更大更壮，而陈奶奶包的粽子体积要小一些，看着温温柔柔的感觉。而盼盼的爸爸妈妈在帮忙包了一会粽子之后，就开始烧火蒸粽子。粽子大，等锅里的水烧热后，也要蒸上好几个小时才能熟。期间，几个孩子也帮忙拿柴禾或者提水给大人帮忙。盼盼这转转，那停停，对于家里第一次包粽子，只觉得稀奇的紧。因为一家人都在忙碌，所以从包粽子到蒸粽子也很快的完成。等到了中午时分，第一锅粽子已经出锅了。整个厨房在锅盖掀开的时候，雾气缭绕，伴随着粽叶清香的粽子从锅里被提起。刘月先是拆出几个，然后用碗装着，再由陈奶奶放在屋子的八仙桌上，摆上碗和筷子。紧接着，盼盼和哥哥们就被大人叫出去了。都先出去，都先出去。刘月催着几个孩子，还提醒老大看着妹妹。盼盼被大哥哥叫了出去，屋子里头只有大人。盼盼不解，眼睛往屋里看的时候，大哥哥提醒了句，别看里头，奶奶和妈妈在请人。请人？请谁啊？盼盼不解。陈松抱着妹妹往院外走，提醒杨洋和老四不许往里头看。盼盼看见哥哥们都听话的出来，谁也不往屋里头看。而作为大哥的陈松也告诉了妹妹，奶奶他们请人指的是请仙人吃饭。大哥哥，什么是仙人啊？就是爷爷的爸爸妈妈，还有他的爷爷奶奶那些已经去世的人，就叫仙人。陈松告诉妹妹，每年端午或者冬至过年时候，家里包粽子或者做什么糕点板子，起锅后的第一份就是给他们吃的。请仙人的时候，小孩子不能在场，会冲撞到他们，会不好的。等他们吃饱了，咱们就可以去吃了。虽然陈松也不确定爷爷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那些是否真的会来吃，但是这是家里传下来的规矩，也是一种纪念长辈的做法。盼盼听了后，忍不住问哥哥，那哥哥，仙人是不是会保佑我们呀？对，会保佑我们的。听到这里的盼盼心里突然有了个主意。这不，正当陈松走到院外把妹妹放下来的时候，盼盼突然朝着地上跪了下去，头对着家里的方向，朝着地上磕了个响头。第168章，盼盼跪拜祖宗。只见盼盼双手合十，朝着屋子方向磕了个响头，嘴里嘀嘀咕咕地说着，仙人保护爸爸妈妈、爷爷奶奶还有哥哥他们要健健康康、开开心心。他虔诚的跪拜磕了头，又直身子，又再次磕下去，嘴里继续嘀嘀咕咕。就这样，盼盼磕了3次头，
嘀咕了3次。一旁的陈松看着妹妹奇怪的行为，等她拜完后，问道：“盼盼，你在做什么呀？”其他哥哥也狐疑地看着他。盼盼愣了愣，说道：“哥哥，我给仙人磕头，让他们保佑我们。”他站了起身，又解释说：“我看不见他们在哪里，他们要去吃粽子，盼盼想求他们保佑。因为看不见仙人出现在哪里，所以只能是对着他们可能会出现的屋子方向跪拜。听说要虔诚，要磕3个头才行的。他还示意几个哥哥，你们也给仙人磕磕头吧，让他们保佑我们。”杨洋听了，忍不住笑道：“不用这样，他们也会保佑我们的，因为他们是我们的亲人。”不只是杨洋这么认为的，其他哥哥也是这么想的。他们没在外头这么拜过，每年祭祖的时候倒也拜，过年什么的，祠堂里头也拜，但是这样在院门口没拜过。拜拜嘛，拜拜嘛。盼盼带着几分恳求的看着面前的5个哥哥，他觉得拜拜比较好。那好吧，都拜拜吧。妹妹都这么说了，作为大哥，陈松连忙朝其他4个说道。于是屋内的陈奶奶念念叨叨请仙人品尝粽子，外头的6个孩子隔着院墙朝里头拜了拜。等拜完了，盼盼才一脸开心的看着哥哥们。随后里头的妈妈也朝着他们喊了声，可以进来吃了。除了给仙人吃的那些粽子，小孩子不能吃，其他都可以吃了。刘月给了盼盼一个相对比较小的，说道：“我们盼盼吃不了那么大的，吃这个小的好不好？”好。盼盼接了过来，还不忘说一句：“谢谢妈妈。”第一锅粽子蒸好，基本也忙得差不多了。家里今天中午也不做饭，就吃粽子就行。孩子们一人手里拿着，一边玩一边吃。大人还要继续忙，粽子包完还要继续蒸。一锅一锅的粽子出炉后，刘月就让大的给丈夫叔叔家亲戚邻居好的人送点，大家也都会互相送，一来尝尝每家不同的口味，二来也是一种增进邻里友谊的手段。盼盼跟着大哥哥去给叔公家送了粽子后，就去小妮姐姐家。小妮正好也带着自家的粽子准备给盼盼家送，两人就在他们家院外碰上了。小妮姐姐，盼盼，我正好打算上你家呢。小妮身旁跟着哥哥大壮，手里正提着个篮子。小妮告诉盼盼，这是给他们家送的粽子，我妈他们还在忙，所以让我和哥哥给你们送去呢。盼盼说道：“我和哥哥也是来给你们送粽子呢。”小妮一听，捂嘴笑道：“嘿嘿，正好呀，都是一样的。”随后盼盼大哥把自家的粽子和大壮手上的粽子换了一遍，两家互相送了粽子。至于小妮，本身就打算去找盼盼玩的，现在人来了，直接可以拐走。大松哥哥，盼盼就跟我玩吧，你别带回去了。小妮朝着盼盼大哥喊道。陈松看向盼盼，盼盼一脸期待地看着哥哥，他点点头，那你们玩吧。说着，陈松又叮嘱着妹妹，别玩太久了，外头太阳晒，记得多喝水。好，哥哥，我知道了。看着盼盼和小妮牵手去玩，陈松才拿着粽子回家。端午节，也就是大家说暑气上来的时节，今天阳光正好，河里的水清澈干练，不少小孩趁着端午这天都往水里扎。盼盼远远就听到了闹哄哄的声音，他问小妮：“小妮姐姐，那边好多人在说话，他们在游泳呢。”小妮牵着他的手：“我们也去看看，去洗澡。每年端午，河里大人小孩都去泡泡澡，说是能去暑气。女人也会找个地方，一群女人泡泡凉水什么的。像这个时间，河里都是村里的孩子，大的小的都有。他们光着膀子，穿着短裤，甚至有些小的直接裤子都没穿，就在水里玩了。”盼盼和小妮姐姐赶到的时候，河岸上都坐满了刚游累回来的人，而盼盼的几个哥哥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在人群之中了。他和大哥哥是一起送粽子的，所以并不知道其他几个哥哥下河玩去了。这一片河水都不深，最深的地方大人踩上去也没有没过头，所以孩子们很经常会在这一片玩。之前二宝大壮就在附近掉下去，可惜他们两个没太会游，加上猝不及防呛了水，吓懵了。不过毕竟是农村的孩子，虽然一开始不会，但是学着学着就会了。只要大人都在，小孩子也敢下去玩，反正有大人或者大孩子看着。盼盼也是第一次遇到这样的场景，看着那一个个没穿衣服的人，只有4岁的他忍不住捂住了自己的眼睛。小妮刚想牵他的手继续往前走，回头一看，他双手捂着脸。盼盼，你怎么了？盼盼的2只小手捂在脸上，眼睛却从指缝间露出来。他先是余光看了河边的方向一眼，然后一脸羞赧地说：“他们都没穿衣服，羞羞。”虽然不到4岁，可盼盼还是知道羞羞的。小妮却笑道：“不怕不怕，我们也去，不羞不羞。这次不去玩，以后想玩都没得玩了。”小妮想去玩，毕竟像这样光明正大玩水的情况并不多。盼盼也想去的，见小妮姐姐说没事，自己也点点头。两人走过来，还吸引了不少人回头看。盼盼红着脸在人群中找寻哥哥们的身影，哥哥们也很快发现了他。只见3哥笑着跑来：“盼盼，你也来了。”杨洋则是激动上前，
一边拧着自己已经变成帕子的上衣，擦着脸上的水珠，一边笑道：“盼盼，咱们一起洗龙舟水啊！”盼盼看水里头扑腾的村里大哥哥大姐姐他们，又看向几个哥哥。二哥陈林也随后过来，直接伸手去牵盼盼的手，走，盼盼，下去玩。本就有一颗贪玩心的盼盼，自然没有拒绝。只是看着一个个光溜溜的在水里扑腾，盼盼看了看自己的衣服，拉着二哥哥的手，问：“盼盼要脱衣服吗？”“可以脱，也可以不用脱，大不了回去再换呗。”一旁的小哥哥笑道：“反正今天妈妈不会骂咱们的。”第169章，盼盼学潜水。这是盼盼第一次在村里过端午节，第一次知道包了粽子给仙人吃，第一次知道会邻里之间互相送粽子，也是他第一次知道原来端午节还有龙舟水这个说法。几个哥哥带着他往水里去，然后让他双腿跨在哥哥的腰间上，将他带到深的水域。盼盼双手紧紧抱着哥哥的脖子，生怕掉水里去。他害怕，至少此刻不会游泳的他有些害怕。看出他的紧张，一手抱着他的二哥安慰道：“盼盼别怕，哥哥会抱着你，不会让你掉下去的。”三哥四哥也都在身旁，也保证着：“盼盼放心，有哥哥在呢，你别怕。”一开始盼盼还是有些害怕的，但是有那么多个哥哥在身边，脸上的惧意也慢慢缓和下来。他双手紧紧搂着哥哥，在哥哥一只手和双腿滑动着水后，只见他们离岸边更远了。水里的奇怪浮力让盼盼和哥哥一起漂浮在水面上，周围都是水波纹。三哥和四哥跟着他们身旁平齐地往前游动。这一刻，一种前所未有的感觉涌上盼盼心头，那一双圆圆的大眼睛写满了喜悦和震惊。太好玩了，盼盼觉得。而哥哥们也是不辞辛劳的带着他一趟又一趟的往远处游去，再又游回来。不只是盼盼的哥哥带着他游，村里其他玩得好的哥哥也帮忙带着。不过比起他们，盼盼在几个哥哥身边更安心。倒是杨洋水性还不好，只会简单的游动和潜水，就在潜水区域和其他同龄小伙伴玩。耳边是鼎飞的笑声，盼盼也在哥哥的带动下开心的笑着。这才是属于他的童年，以后多少年都忘不了的第一次端午下水玩耍。等哥哥们游累了，盼盼也累了，就让哥哥们抱着他上岸。当然，小妮姐姐她也没忘记他，让大哥哥们都带着小妮姐姐一起在水里游了一会，两人才回到岸边。随后几个哥哥又去玩水，和小伙伴比谁游得快去了。盼盼在浸泡靠近岸边的水里，浅浅的水即便是坐着也只漫过他的小肚子。他对面坐着小妮姐姐，笑得乐开了花。小妮姐姐把水往他这边泼，他也挥着水往他身上泼。小妮姐姐教他用双手划拉着水，教他游泳的姿势，甚至教他怎么把脑袋沉到水里去，不要呼吸哦，来达到闭气潜水的功能。可惜的是，小妮姐姐自己也不会，她不会挥动着双手，游离所坐着的地方更不会把脑袋沉到水里，做到在水里不呼吸，甚至包括睁眼。她只把脑袋沉水里没一会，就赶紧把脑袋冒出水面，然后大口大口的呼吸，并且感叹：“哎呀，哎呀，差点喝水了。”喝水指的是呛水了。盼盼在他对面看着他的举动，甚至有在认真的听教学，还学了一把。他把脑袋埋进水里去，当感觉到眼睛鼻子嘴巴都钻进水里后，盼盼还尝试着睁开了他的眼睛。他发现这样看水里的东西更清楚了，那细细的沙子随着水流在晃动，他甚至看到不远处被惊吓得乱窜的小鱼。他忘了呼吸，而是安静地看着水里的东西，只觉得稀奇又好玩。不过就在他忘我地看着水里的一景一物的时候，一双手连忙把他的脑袋抬起来。盼盼，盼盼，是小妮生怕他出事了，把他拉起来的。水流从盼盼的头上往下流，盼盼连忙用手弄干净，不解地看着小妮：“怎么了？我还以为你淹着了，吓死我了。”小妮说道。不过看盼盼一脸淡定的模样，他又不解道：“你在水里怎么待那么久，不怕喝水吗？”盼盼摇摇头说道：“不喝水。”盼盼没喝水，他知道这是呛水的意思。小妮听了只觉得神奇：“你怎么不怕呀？”小妮不解：“我把脸放水里去，就有水往我鼻子嘴巴里头塞。”盼盼也不懂，只能摇摇头。而且他觉得这样太好玩了，忍不住又把脸往水里埋。这一次盼盼直接把耳朵也埋进水里去。进水后，他眼睛缓缓张开，依旧能看到因为水而晃动的沙子，还有很多受惊的小鱼。不过他并没有在水里待太久，因为他感觉要喝水了，所以又起来了。紧接着他觉得可以入水，又埋了进去。就这样反复多次，盼盼只觉得好玩。倒是小妮有些不置信地看着他，睁大了眼睛说道：“盼盼，你会潜水哦，你居然可以这样。”他做出潜水的动作。小妮十分羡慕又激动，他还问盼盼：“你在水里能睁眼吗？”“我康哥说在水里也可以睁开眼睛的。”“康哥是小妮的大堂哥。”盼盼点点头。“那你的耳朵也不会进水吗？”盼盼摇摇头，
还用手指去掏了掏耳朵，就外面有水。哇！小尼激动地站起来，你居然会这个潜水，太厉害了！激动过后，小尼又沮丧道：你都学会了，我都没学会呢。毕竟体格比盼盼高大，年纪也比他大上好几个月，自己却没盼盼厉害，小尼心里还是有点失落的。盼盼连忙安慰道：小尼姐姐别伤心，你也可以的，你一定可以的。真的吗？正说着，盼盼看哥哥也过来了，他又说道：让哥哥他们教我们呗，哥哥他们会游泳。小尼看向正走来的盼盼哥哥们，只见岸上盼盼最大的大哥陈松也赶来了，他连忙收起委屈的表情，应了声好。这不，人一到跟前，小尼连忙说了盼盼会潜到水里的事。第170章，哥哥们，妹妹也太厉害了吧！小尼说完，赶紧请教盼盼的几个哥哥：你们可以教我们游水吗？几个哥哥倒是有些不置信地看着盼盼，似乎不相信小尼说的话。盼盼也没客气，在小尼的鼓励下，直接站起来，然后把脸埋进水里去。只见看着盼盼埋进水里好一会，都没起来。四哥有些不放心，说道：盼盼，可以了。过了会，盼盼才把脸冒出水面，回头咧着嘴笑看着几个哥哥。几个哥哥，这妹妹那么快就学会潜水了，这也太厉害了吧！想当初他们学游泳的时候，首先就是学潜水，但是不可能一会就学会。那些大哥哥们教了好几天才自己找到方法，之后开始学游泳，用腿脚摆弄，让自己游得又快又好。而在他们震惊盼盼潜水学得快的时候，盼盼学游的本事也很快，快得让他们瞠目结舌。只见大哥双手抱着盼盼的腰，就放在比较水深的地方，盼盼把脸埋在水里，听着哥哥的指挥，滑动着手和脚。紧接着，盼盼仿佛找到了什么感觉，身体突然一挣扎，直接从大哥哥手上滑走，朝着前面去。陈松本来正聚精会神地说着，结果妹妹双腿就这么一蹬，像泥鳅那样从他手里挣脱，朝着前面游去。看着妹妹离开的陈松，等反应过来，陈松连忙蹬着水朝着盼盼的方向游去。盼盼四肢会摆动，也能把脸沉水里去，但是毕竟没有自己真正意义的游过，游出去要换气的时候就忘了。身后一只手直接把他的小肚子搂住，往怀里一带。盼盼正好把脑袋露出水面，回头看着一脸关心的大哥哥。大哥哥，他激动喊道，因为他好像发现自己会游泳了。我是不是会游泳了？他激动问道。陈松应了声，好像是会了。不过他又劝道，你别学太快，游泳不是1天2天就能学会的。盼盼点点头，我知道了。可当看着盼盼自己在水里游来游去的时候，陈松包括其他几个弟弟陷入了沉思。这妹妹学游泳未免有点太快了。盼盼这抛在水里的5个哥哥，包括跟着大哥一起来的刚子哥，突然都有些怅然。因为盼盼不单只会潜水，会换气，还会仰泳，会蛙泳，熟练程度都赶上他们了。可明明盼盼才第一次下水游泳啊，为什么他们学游泳的时候学了好久，要想熟练更是费了不少时间才有今天的熟练程度？而最愁的人是杨洋，因为他自己都还没学会，只能在潜水区域游，这样就算遇到什么事情都能自己站起来，而不会出事。可盼盼他学会了，还很熟练。杨洋有些沮丧了，为什么自己妹妹就学了一会就会了呢？而一旁的小妮也经过这一个个哥哥的帮忙下，学会在水里扑腾2下。不过他并不能直接游到深水的地方，他害怕这双脚一扑腾2下就会掉水底里去，人就站起来了，所以他必须在潜水玩。看着一旁杨洋哥哥一脸的沮丧，小妮连忙开口安慰道：杨洋哥哥，你别不开心，我也没学会呢。小妮不说还好呢，这一说杨洋更沮丧加委屈。小妮不会很正常，他又没学多少，可杨洋学过的。不过委屈归委屈，当别人来夸自家妹妹厉害，一学就学会的时候，杨洋作为盼盼的哥哥，除了自豪就是得意。谁家的妹妹有他妹妹那么厉害啊？居然那么快就学会游泳了，还游得特别好。因为盼盼一下子就学会了游泳，大的几个哥哥就带着他往远的深水区域游了会，才上了岸。他们也不能一直在水里玩的，玩得差不多了，人也累了，也该回家去。等上岸要回家的时候，盼盼还有些意犹未尽地看着身后的河。走吧，先回家了，不然妈妈会担心了的。大哥哥在一旁劝道。盼盼点点头，只能依依不舍地回家去。而他还没赶到家，小哥哥已经冲进家里，对着大人给说了一遍盼盼学会游泳的事情。锅里的粽子刚全部蒸好，刘月提着粽子往旁边的屋子放去，看见杨洋一身湿淋淋的，说道：盼盼哪有游水？你这小子明明自己去水里玩了，还带上你妹妹是吧？只是他刚说完，目光所及之处正好是跟着哥哥们回来的盼盼。盼盼身上的衣服都湿淋淋的，正往下滴着水，其他几个哥哥也好不到哪里去，最多就是上衣没穿下水，
现在赤膊着。刘月见状，立马说道：“盼盼真下水去了。”作为大哥的陈松先应了句：“我们带他下去的，好多人在玩。”因为每年端午孩子们都会下水玩的，这是大人们允许的，所以刘月倒也没说什么。他倒是多看了刚子这个娘家侄子一眼，提醒几个大的带那么多弟弟妹妹去，可得多注意点啊。陈松点头：“妈，我知道的。”至于杨洋说盼盼会游泳的事情，刘月自然也是没当回事的，毕竟才多大的孩子，最多就是在水里扑腾两下。不过杨洋却不竭余力的给大人说着盼盼如何快速学会游泳的事情，就连一同去的刚子也说了一番。孩子们不会撒谎，既然是这么说，那肯定也是这么一回事了。就连二舅妈也夸着盼盼，这孩子一看就聪明，小孩子厉害，学得快也不奇怪的。不过毕竟会游泳一事，在农村人眼中也不是什么大事，都是跟山和水打交道的，每个大人也或多或少会点水，所以盼盼就算学会游泳，那也是不稀奇的。看时间差不多了，张小红也准备要回娘家了。第171章端午回娘家。刘月看这粽子也包好了，玉米也让丈夫从地里摘回来了，啥都准备的差不多了，也准备跟着嫂子一起回娘家去。至于几个孩子，刘月打算先带上小的2个回去，然后再带上玉米粽子和早上就买的一块大肉回去。这肉本来是打算今天给娘家二嫂做饭夹菜吃的，不过已经住了1天了，嫂子不放心家里，说什么都要今天回去。刘月拗不过，只能同意了，也顺便一起回去。收拾东西的时候，刘月在屋子里翻了翻，想着要多带点什么。家里现在也采收了不少鸡枞和竹荪等，还有之前晒的鱼干等东西。不过东西要带的有点多，刘月最后打算都先不带了，轻装上阵，只带了玉米粽子和肉那些。毕竟就一个自行车，可装不上那么多。带2个孩子，他车上绑不下那么多东西，干脆让嫂子帮忙再上一些玉米。家里玉米多，收成也好，而且玉米成熟也是有时间限制的，成熟的时候不采摘，过几天就老了。看刘月不停从屋里搬那么多东西出来，张小红是一个劲的劝：“妹子，不用带那么多东西，你能回家爸妈都高兴的。”刘月笑道：“这可不行啊，都是家里的东西，不值钱的，我那么久没回去看爸妈了，多带点也是应该的。”至于陈忠则暂时留在家里，不过刘月让他明天去，顺便把今天带不走的东西明天带回去，因为今天都去的话，娘家那边没那么多房子，不好安排。刘月让他第2天要早点出发，另外还告诉他自己收拾的东西在哪里，记得多带点，我们也好久没回我妈家了。刘月走之前提醒自家男人。陈忠连忙应道：“我知道，明天我会看着办的。”看着办的意思就是会多拿点东西，因为盼盼捡的那2块金子，家里日子也算是好了不少。陈忠也知道往年家里的原因，刘月每次回娘家拿回来的比送出去的多得多，就是因为刘家人怕他们家过苦日子呢。陈忠是个感恩的人，心里也知道这些年妻子娘家帮了不少。等安排好了一切，刘月带着2个小的踏上了回娘家的路。这是盼盼第一次回妈妈说的外公外婆家，一路上他都挺忐忑的。他问小哥哥：“外公外婆家是什么样的？”杨洋告诉盼盼：“外婆家特别好玩，你去了就知道了。”可即便哥哥是这么说的，盼盼还是止不住的担心，外公外婆他们会喜欢他吗？会不会害怕他脸上的红斑啊？想到这里，盼盼小心翼翼地把手放在脸颊上。他哪里知道，经过这段日子在陈家生活，他脸上的红斑比刚开始好太多了，现在颜色淡了，面积也小了。只是对比正常没有什么斑痕的人来说，还是稍微有点突兀。而他所谓的担忧，其实也是多余的，因为盼盼虽然人还没到刘家，刘家早就对盼盼这个孩子有了一定的了解。张小红没带刚子离开家的时候，老人就已经千叮咛万嘱咐，让刚子对这个妹妹好一点，不能因为这个妹妹不一样，有什么不礼貌不好的举动。至于其他在家的哥哥姐姐们，老人也都是这么教导的。所以刘月带着孩子和自家二嫂回到刘家门口的时候，老人是一脸欣喜的上前接见。即便是看到盼盼，老人脸上也是充满喜悦，没有任何的不悦情绪。爸妈，刘月自行车刚停下来，急忙喊道。刘母见闺女这个时候带着孩子回来，连忙关心说道：“怎么这时候回来啊？”刘月笑道：“我让二嫂明天同我回来，她死活不肯，我这不正好和嫂子有伴就一起回来了，在家里住一晚。”他还问道：“有我和孩子睡的地方吗？”有。刘母急忙应道：“哪能没你睡的地方，天天给你腾好地方，就是你没良心啊，那么久不回来看看。”刘月笑道：“那还不是忙吗？再忙让钟子忙去，你带孩子回来住上几天啊？”刘母心疼的说道。刘母这样的话并不是客气话，她真的希望闺女多回来住上几天。可刘月哪愿意啊？她娘家条件还不错，婆家条件差一些，要是经常回来，爹妈肯定见不得她吃苦，
什么好吃好喝都给他拿了。虽然爹妈心疼他是正常的，就像他心疼自己的孩子，可他有哥有嫂，加上更不愿意老人整天贴补自己，所以即便娘家算不上太远，同一个镇里，他除了逢年过节也很少回娘家，就算回也不会久住。爹妈心疼他，他也不想外人说闲话，也心疼爹妈，所以只做到了礼数到了，尽可能不给爹妈添麻烦。老太太知道他的心思，所以才骂他那么久不回来，多带孩子回来家里住住多好啊。就连刘父也这么说道。你妈都念叨好久了。刘父说着，目光落在盼盼身上。刘母也随后问道：这是盼盼吧？刘烨点点头，一旁的二嫂把自行车一放，直接抱起后座上的盼盼。来，盼盼，舅妈抱你下来。谢谢舅妈。孩子乖巧的声音喊道。听着孩子这么有礼貌，两个老人互相看了对方一眼。随后刘母上前笑看着盼盼说道：盼盼，我是外婆。外婆好。盼盼礼貌应道。随后二舅妈又介绍一旁的刘父：盼盼，这是外公。外公好。乖乖。两个老人欣慰笑着，他们落在盼盼脸上的时间很快，随后就挪开了。因为孩子脸上有红斑，听说这是报错之后不知道怎么养出来的。孩子出生时干干净净，结果现在却这样。老人家知道这事情最难接受的是孩子，还有孩子父母，所以他们假装看不见，当个没事人一样。刘母看天也要黑了，急忙催促闺女进屋去，而盼盼则由二舅妈抱着进去。至于已经来过好多次外婆家的杨洋，和刚子表哥一起走进去的。家里除了两个老人之外，还有刘月两个哥哥的孩子。见了自家小姑，孩子们礼貌喊着，然后又看看后面跟着的杨洋和盼盼。这是他们第一次见盼盼，虽然对盼盼脸上的红斑充满了好奇，但是他们什么都没说。我哥他们呢？见进屋也没见到大哥大嫂，还有二哥他们。刘月问道：你大哥二哥去田里去了，你大嫂今天也回娘家了，我让她带点粽子回去，就不知道是住一晚还是等会再回来。第172章，他不害怕外公外婆了。进了院子，刘月赶紧也把自行车上带来的粽子和玉米以及那一块肉拿进来。他说道：回来得急，所以没带什么东西，明天阿忠过来他再带东西过来。刘母一看这些都是家里有的东西，立马说道：家里包了好多粽子，这玉米也有，你都不用带的，孩子多留着给他们吃才是啊。没事，家里也多。刘月笑着道：而且我们家的玉米那味道可好了，二嫂都这么说，所以带点过来给家里也尝尝，要是好吃的话我多留几个棒子，到时候把种子给带回来。刘母只当他这话是借口，毕竟玉米也都是那样，味道都是差不多的，总不能跟肉比吧。至于那块大肉有3-4斤重，刘母见了又是一阵心疼，带那么多干什么呀？家里孩子一年到头没吃几次肉，你该给他们补补啊。说着他还眼睛示意了一下在二舅妈怀里的盼盼，这盼盼都饿瘦成什么样了，有你这样当妈的吗？别要那什么面子，我和你爸有吃有喝，不需要那虚头巴脑的东西。刘月连忙解释，当然他这解释在心疼孩子的母亲面前显得苍白无力。他总不能告诉自家老娘盼盼捡了金戒指金项链，所以现在换了有钱了，家里日子好了，吃了不少肉。这虽然是自家老娘，这种话也是不兴说的。最后他只能说一句，反正都带回来了，煮了吃就是了，不然这么热的天明天得呕出味了。刘母嫌弃地看着他，然后刘月也假装看不见，拿着肉径直走进厨房。他一边走一边还说，今天把肉给焖了，要是大嫂也回来，正好两家人一起吃了。这边二嫂也随后进屋，给盼盼坐下后开始准备晚饭的事。刘月想帮忙，被自家二嫂推了出去，你去陪爸妈说会话吧，我让小葱刚子他们来帮忙就是了。刘月拗不过，只好出去。老太太也是好久没见自家闺女，更是第一次见盼盼，招着手让盼盼过去。来，盼盼，来外婆这里。看着慈祥的外公外婆，盼盼又不确定地朝妈妈看了眼。刘月劝道：盼盼，外婆叫你呢，快过去吧。有妈妈这句话，盼盼这才走了过去。老太太把孩子把在大腿上坐着，粗糙的双手摸着盼盼的双手，似乎怕盼盼的双手不适应，老太太摸得很小心。只是看着盼盼这身形，老太太还是止不住的心疼道：太瘦了，太瘦了，这孩子怎么那么瘦呢？过年的时候，当时的乐乐就来过，那孩子的手也算肉乎乎的，整个气色和盼盼完全不一样。说着，刘母埋怨自家闺女怎么没让孩子多吃点好吃的，那么瘦。她心疼道：要实在不行，把盼盼放我这养一阵，我给她吃好吃的。刘月笑道：那可不行，盼盼不习惯呢。再说了，哪有人家把外孙女给外婆养的呀？那你养这么瘦，不知道多给孩子弄点肉吃啊？刘月连连应着好，回去我就天天大鱼大肉，等下次让您见了，盼盼变得白白嫩嫩的。虽然这句话是玩笑话，可刘月一直致力于让盼盼多吃好。
虽然孩子在老人眼中永远都是偏瘦，吃不好喝不好的，可只有刘月自己知道，盼盼如今的模样和刚到家的模样，那是一个天一个地。当时他肚子里头的骨头都能清晰可见，说是骨架子也不奇怪。他在想，要是让老母亲看到盼盼当初的模样，以他那脾气，估计比他还生气，直接上门把何家打一顿得了。当然，他现在没说，也不代表老太太不会知道，甚至以后还出了口恶气。知道孩子的事情比较敏感，老人家当着孩子的面也不好问刘月什么，只说着家常话。刘月问爹妈最近身体以及家里好不好，老人家也问刘月家里的情况。刘月也不想让老人担心，说着道：好，都好着呢。阿忠今年承包了村里2个鱼塘，给了我们很多优惠政策，之前清理水塘的时候还捡了不少田螺和鱼那些呢。前阵子忙都没能给你们送点，不过明天阿忠能带来。老太太可不在乎这口吃的，说道：留着自己吃就行了，我和你爸天天吃鱼吃肉，2个儿子都挺有出息的，儿媳妇也不差，刘家老人的日子的确过得比很多老人好多了。不过大家都是普通人家，再好也好不到哪里去。刘月哪里不懂老人的良苦用心，不过他也不反驳。他还说了家里要准备盖房子的事情，前阵子去大队申请了，也新工了，不过鱼塘的事情加上下雨耽误了工程，等过完节就开始慢慢盖了。这对2个老人来说就是大事了。有钱吗？刘父问道。要是不够，我和你妈这里攒了些，可以先给你们用着。自家闺女什么情况，两老都了解，所以刘父才会问出这样的话。刘月连忙摆手，不用不用，有钱呢有钱呢。怕老人不相信，刘月只能说遇上了一个贵人，帮忙挺大的，加上这些年我们家也省着钱攒了不少，所以现在不愁钱的事。2个老人听了半信半疑。真的？刘母问道。你可别骗我和你爸呀，都是你最亲的人，没必要骗我们。刘月听了哭笑不得，没骗，真没骗，我要骗你们做什么？真是这么回事，不信的话，妈你明天跟我回去一趟，我给你掏钱看看。看他说的这么认真，刘母这才有点相信。至于说去看，刘母自然不可能去看的，还嫌弃道：你要说真话就行了，我去看不看不重要。关心了自家女儿的事情，刘母又问了一些盼盼的事情，都是比较简单的，刘月都一一说了。而盼盼则坐在外婆的大腿上，听着他们说话，有时候会说到他这里，外婆还会问上2句，盼盼也会回答。总之，现在他不害怕外公外婆了，他能从他们的神情举动和说话方式知道，他们都很喜欢他，这让他本来忐忑的心也放了下来。第173章，2个表姐对盼盼的喜欢。难得回娘家一次，刘月和爹妈有说不完的话。天快要黑的时候，刘月的2个哥哥也回来了。晚饭是二嫂二哥在忙的比较多，刘月想去帮忙，不过被二嫂推了出来，你陪着爸妈说话就行了。除了2个大人忙碌之外，大哥二哥的几个孩子也在帮忙。大哥也是2个儿子1个女儿，不过大的2个儿子是双胞胎，今年都15了，刘文刘武，一个文一个武，正在上高1，明年就要高考了。小的是闺女，叫刘菲菲，今年13，上初1。二哥则是大的儿子14，叫刘小辉，老二是闺女刘小燕，今年12，老3就是去家里探亲的刚子。妈妈和爷爷奶奶舅舅他们说话后，盼盼就被2个姐姐带着玩。2个姐姐比她大很多，大概是好久没跟那么小的妹妹玩，把自己有的玩具都拿了出来给盼盼玩。盼盼刚开始还有点担心2个姐姐不喜欢她呢，毕竟以前在何家的时候，那2个姐姐就讨厌她，有时候不开心了还会拧她掐她，她哭了还不让她哭。盼盼，来姐姐这边。菲菲拉着她往自己房间走，她说道：姐姐房间有好多东西呢。盼盼大舅家条件比她二舅舅的还要好，大舅妈是老师，大舅妈的弟弟在工厂上班，也给大舅介绍了一份工作，现在工作时间都在外面跑，家里的田地自己忙不上了，则是让二舅舅他们看管着。然后2个舅舅关系也好，2家互帮互助，所以条件比一般人家好很多。作为家里唯一的女孩，又是最小的，刘菲菲可谓是享受了一家人的宠爱，所以很多城里小姑娘才能买的发夹头绳，她都有。爸爸也会每次去干活遇到好玩好用的东西，都给她拿回来。盼盼这个表妹，她之前就听爸妈说了，长辈教育她，这妹妹现在就是小姑的亲闺女，到时候如果见了，一定要像之前对乐乐一样。菲菲不喜欢乐乐，大概是之前乐乐来的时候要抢她的东西，她也知道自己作为姐姐要让着妹妹，但是乐乐上手就抢，一副表示东西是她的表情，就让她有些反感。同样反感的还有刘小燕，不过比起堂姐屋里东西多，刘小燕房间可以说是空空如也，这也是乐乐过来没来她这里拿的原因。如今表妹从乐乐换成了盼盼，其实刘菲菲心里也有些打鼓的，怕这个妹妹跟乐乐一样有点不好玩。不过从盼盼来家里做客的种种行为来看，刘菲菲还是挺喜欢盼盼这性格的，所以进屋后菲菲也是直接把自己压箱底的东西给拿出来。她先是给盼盼拿了个发夹，在她面前示意道：
盼盼喜欢这个吗？盼盼看着粉色小花朵的发夹，说不喜欢是假的，不过他也只是轻轻的点了点头，说道：好漂亮。嘿嘿，漂亮吧？来，姐姐给你扎头发，给她戴上。菲菲说着，直接上前让盼盼坐好，准备她给扎个小辫子。盼盼点点头，坐着不敢动。菲菲拿了梳子给她梳头发，然后准备编辫子。不过盼盼的头发不长，现在只齐肩，她头发黝黑且柔顺。菲菲摆弄了一下，决定在她头顶的两边的扎2束头发，这样就能把发夹加上去了。菲菲先是梳好一边的头发，然后从盒子里拿出2根粉色的橡皮筋。橡皮筋本来是黄色的，没有包边，缠在头发上很容易把头发缠断，所以妈妈给她用粉色的粗布给包了边，现在扎的头发上不单只稳固，也方便拆卸。盼盼看不见，只能感觉到菲菲姐姐在她头发上不停地梳头发，耳边是2个姐姐小声的讨论声。扎好后，菲菲就把那个漂亮的发夹夹盼盼头上。盼盼全程都紧张极了，看了面前的菲菲表姐，又看向一旁的小燕表姐。小燕也问道：菲姐，这个是之前大伯给你买的那2个夹子吗？菲菲点点头，还有一个。说着，又从盒子里掏出另一个同样的夹子，夹在盼盼的头发上。随着一声好了，盼盼紧绷的神经才稍微松懈。她看不见自己的样子，但是很期待扎了头发的样子。虽然在家里一家人都宠着自己，盼盼自己也有妈妈给买的一些发夹和头绳，但是平时毕竟跟着小哥哥上山下水的，盼盼害怕带出去会弄不见，所以也都是放在家里的。小燕，帮我把镜子拿过来，菲菲喊道。小燕应了声，出去把放在洗澡房的镜子给拿了过来，然后直接放在盼盼面前。来看看，镜子里头的盼盼扎着2个高高的小马尾，而在贴近头皮的地方上，则是有2个粉色好看的蝴蝶夹子。看着镜子里头的自己，盼盼很惊喜。菲菲朝他问道：怎么样，盼盼喜欢吗？小家伙满脸的激动和喜悦看着2个表姐，他没敢说喜欢，但是脸上的表情已经说明了一切。2个姐姐已经是个小大人了，盼盼的情绪自然看得出来。菲菲把他拉起来说道：盼盼喜欢的话，姐姐就把这个送给你吧，就当是咱们第一次见面的见面礼喽。一听要送给自己，盼盼立马着急道：不好不好。为什么？菲菲疑惑道：不能收姐姐的东西，这样不好的，爸爸妈妈说过不能随便收别人的东西的。菲菲明白他的意思，摆手道：没事，这是姐姐自愿送给你的，你好好拿着就是了。不单指菲菲姐姐给盼盼送了礼物，小燕姐姐也回去拿了她的礼物。那是一串用一种野外薏米串成的珠子，每一颗薏米都是表皮都擦亮亮的，有黑色也有白色。因为盼盼的手小，小燕表姐还给修改了一下。盼盼是不敢要的，2个姐姐太热情了，不给她拒绝的意思。穿戴好后，2个姐姐连忙拉着她去见大人，给大人看看盼盼多好看。菲菲笑着说道。第174章，盼盼变得自信了。意料之中的是，当盼盼被2个姐姐特意打扮后，站在大人面前，得到了一众大人的夸赞。这夸赞有多少水分，盼盼不得而知，但是他能感受到大家的善意和关心。而意料之外的是来自刘月身上的。他意外的是，盼盼站在这些第一次见面的亲人面前，他面上没有了往日的怯弱，而是大大方方的站在那。他没说话，目光轻轻的扫过众人，虽然眼睛里的紧张出卖了他，但是少了往日的那种害怕和胆怯。他不害怕这些人，甚至享受着大人们回馈回来的夸赞。他变得自信了，虽然还不能完全自信，但是作为一路带着盼盼走过来的刘月，能看到盼盼身上很大的改变。大概是因为刘家人对盼盼是发自心底里的喜欢和好意，盼盼在外婆家并没有任何的不适应。晚上他早早睡着了，靠在妈妈的怀里，睡得很香。就连做梦，他也是笑着的，梦话的语气也是开心的。刘月听着孩子嘀咕着梦话，这才沉沉睡下。第二天，刘月起了个大早，盼盼醒来的时候，自家爸爸正好过来。外头闹乎乎的，盼盼揉着眼睛，穿着自己的小拖鞋往外走去。外头刘月正跟丈夫说着话，陈忠是趁着天还没亮就已经赶来了，目的就是想让岳父母他们看到他的诚意。自行车上，陈忠又用麻布袋装了不少玉米，然后还有面粉以及鱼鸭田螺什么的。刘月心疼他那么早就起来，询问着家里的情况。陈忠一边拆着后座上的东西，一边说道：都好着呢，放心吧，爸妈说家里这2天也不忙，你想住多2天都没事。那哪能一直住着啊？正在这时，刘父上前说道：老爷子朝自家闺女看去，今天端午，中午吃了饭就回去吧，你公婆肯定也希望一家人一起吃顿团圆饭的。爸，没事，家里天天一起吃团圆饭，不差这一天。陈忠笑着说道。刘月没说话，丈夫和他爸的话都是为了对方好，当然他也知道公婆不会在意这些，倒是他爸心里肯定也思念他这个闺女的，
只是嘴上不能这么留他。看着陈忠带那么多东西，刘父也是一个劲的说他家里什么都有，怎么拿那么多东西啊？都留着给孩子吃，给你爸妈吃就是了呀。刘父心疼道。陈忠憨憨一笑，没事，家里还有呢，都很多，所以给你们拿点。等刘母出来的时候，也是一脸心疼，说陈忠拿太多了。不过心疼归心疼，看女婿对两老这么孝顺，老人也是高兴的。自家闺女没选错人。陈家虽然穷是穷点，但是一家都是好人，对他们家这个闺女也好，日子虽然苦点，但是迟早会好起来的。盼盼看着爸爸也来了，急忙喊了声爸爸。哎，陈忠回头伸手朝盼盼来，盼盼跑上前，直接将爸爸抱住。爸爸，想爸爸了没？陈忠笑问道。想。在外婆家开心吗？开心。看小家伙状态很好，陈忠知道孩子也喜欢外婆家的，因为陈忠拿了不少鱼和田螺来。中午刘家是又有鱼肉又有猪肉，丰盛的很。刘月的大嫂也赶在中午前回来了，大包小包也带了不少好吃的。第一次见盼盼，作为大舅妈的她又刚好从娘家拿了不少好东西，所以给盼盼好些见面礼。刘月在一旁连忙劝说大嫂，大嫂，够了够了。何秋笑道，没事没事，第一次见盼盼，作为舅妈多少得给点礼物才是。至此，盼盼在外婆家也见了所有的亲戚。中午刘家还炖了大蹄子，是大舅妈何秋从娘家带回来的，说是娘家杀猪了过节，所以带的肉很多，炖了不少猪蹄和肉。盼盼坐在孩子那一桌，在两个姐姐的帮助下吃着炖烂的猪脚，直到肚子鼓鼓囊囊的，才没再吃了。只是在外婆家的时间是短暂的，吃完午饭，孩子在外面玩了一会，大人在树下纳凉聊天，这时间过得就快了。夫妻俩也要带着两个孩子回去了。刘母舍不得，拉着刘月说道，再住2天吧，再住2天吧，过2天再走。陈忠看丈母娘也思念自己的女儿，劝着道，阿月，要不你再住2天再回去。住什么啊，家里那么多事情，忙完再回来就是了。一旁的刘父说道。刘月是舍不得爹妈的，不过也的确是要回家去了。现在这个时节，谁家不忙啊？花了几天时间做粽子过节什么的，过完就又要忙碌了。特别是今年还整了2个鱼塘，那就更忙碌了。所以虽然不舍得，不过刘月还是跟着丈夫一起回去的。刘母也知道孩子有家，要忙的事情很多，虽然她也想挽留，不过最终只给刘月装了不少东西，让她带回去。不用不用，家里现在什么都有。刘月连忙甩开老母亲拿上来的东西，你拿着。刘母气道，让你拿着就拿着呀，家里又不是没有。刘月应道，我家也有，现在又不是以前了，真不用带回去。他还告诉母亲，我都说了，家里现在遇到贵人了，钱的事情你就不用操心的，有钱什么不能买啊。刘母不信，硬塞在刘月手里。两个嫂子也劝着他收下，刘月是万般无奈。最终这东西他还是带了1半以上走，因为他能争取的只有这么多了。不过在互相推送的时候，刘月给自己母亲口袋直接塞了钱。等夫妻俩载着小孩和一众东西走远了，刘母回屋掏着里头两边的口袋，才发现20，2张崭新的10块。哎呀，这丫头！刘母又急匆匆地走了出去。可是这会刘月夫妻俩早就出村了，正朝着家里的方向驶去。哎呀，老太太一个劲大声的叹气。刘父听到声音出来，看他直跺脚，问道：怎么了？刘母把手上2张崭新的10元大钞给老伴看，你看看，这是个什么事啊？刘父一看，自然懂了。他们都这样，怎么还给这么多？刘母气道：不行，过2天我得拿回去给他。心疼闺女生活不易，刘母哪里愿意收这20块？第175章，外婆来了。这边陈家夫妻带着孩子行走在乡间小道上，因为自己塞了20块，刘月心情也好了不少。她把自己这事告诉了丈夫，我给我妈的口袋塞了20块。陈忠后座上坐着杨洋和盼盼，听到声音，车子缓慢了些。他笑着说道：我知道，我看见了。在车子后面的盼盼也应道：我也看见了。说完，盼盼自己忍不住笑了。刘月笑道：你们怎么都知道了？陈忠笑着说了句：你是我媳妇，我自然知道啊。其实这想知道也很简单。2个老人善良质朴，对刘月这个小女儿好是没得说的。往年他们塞钱也都是要拉扯很久，所以这导致有时候钱想给老人孝敬也孝敬不出去。但是如果直接塞口袋不让他们发现，等走远发现的时候，他们也不好拒绝了。所以现在慢慢的，他们也发现了这个办法。刘月想想是这么一个理，可他哪里知道，他这倔强的性格就是遗传老母亲的。这不，过了2天，刘母就自己一个人过来了。老人家走着路过来的，到陈家的时候，
陈家只有陈奶奶一个大人在家，盼盼也跟着妈妈去了地里。家里地里的玉米在这短短几天的时间都在成熟，所以每天都能吃上玉米，也可以给亲戚分点。所以他和小哥哥都在帮妈妈掰玉米。掰完玉米，他还想帮妈妈去种玉米呢。妈妈说这玉米好吃，打算在半山腰那处别人没用的地方除草种上玉米，这样过个1个多月，玉米又要成熟了。正当他掰得兴起的时候，二宝跑来朝他们说道：“婶，你家来人了。”盼盼听到声音，从玉米丛里探出了头，好奇问道：“什么？你外婆来了？”刘月一听，顿时从玉米地里跑出来：“什么？婶，三奶说盼盼外婆来了，让你们回家呢。”二宝其实也不大清楚怎么回事，只是刚好路过的时候听陈奶奶说让他帮忙叫一下人。刘月嘀咕了声：“怎么这回来了？”说着，他赶紧收拾收拾，带孩子回家去。他想着，该不会是为之前那20块跑来的吧？自家母亲心疼自己，他很清楚。正是因为这样，刘月才会也心疼老母亲的不容易，给他留了20块。20块对比爹妈这些年的帮助，真算不上什么。可刘月也知道，给多了肯定不乐意的，只能给20，让他买点肉吃。可哪里想到，20块也找上门来了。刘月带着孩子到家的时候，刘母让陈奶奶安排在屋里喝茶，坐了会。刘月背着背篓往院子一放，风风火火往屋里去。当看见屋里坐着的真是他老娘的时候，刘月连忙喊道：“妈，你怎么来了？”刘母一听，撇着嘴说道：“怎么，我还不能来看看你们啊？”刘月心知说错话了，连忙改口：“不是，我只是前2天刚回去，你怎么这回来了？你没多住2天，我想了几个外孙了，来看看不行啊？”刘母话里一口一个只是想念孩子过来看看，半个字也没提钱的事。刘月拿不定老太太是什么心思，只能先压着不问。他上前道：“你自己一个人走来的吗？”刘母应道：“没有，刚好出门遇到了村里人也出去，捎了一程，没走几步就到了。”刘月也吃不准老太太说的是真是假，见识后也差不多做午饭了，说道：“马上阿忠他们要回来了，我先去做饭。”说着，他又问自家母亲：“妈，你想吃点什么？”刘母笑道：“怎的，还能点菜呢？”刘月笑道：“倒也不是，不过家里现在菜挺多的，鱼还有几条，田螺剩下不多也够炒一盘的，还有鸡蛋，家里还养了好几只鸡呢。鸡虽然是要下蛋的，不过遇到贵客会杀上一只，而自家母亲自然有这个资格。”刘母笑道：“没事，随便吃点就行了，我就是来看看你们，别整那一出过年过节的。”老太太虽然这么说，不过陈奶奶见状，则对刘月说道：“咱们家里养那一批的鸡，有几只我看着不错，现在吃正合适。”她说着起身道：“钟子媳妇啊，你先陪着亲家母说说话，我去抓一下。”刘母见状，连忙起身说道：“不用，不用，哪需要杀鸡啊？这不是过年。”妈，没事。不等刘母说完，刘月连忙劝说道。刘母恨铁不成钢的看着闺女：“阿月啊，你这可不对啊，多贵的鸡啊，哪能就这么吃了呀？下蛋的呀，不是母鸡，是阉鸡呢。”刘月应道：“一般母鸡孵出的小鸡，有公鸡也有母鸡。之前自家鸡下了一批鸡蛋，是孵了一群小鸡，既有公鸡也有母鸡。母鸡自然留着继续下蛋的，但是这公鸡则是阉了后成了阉鸡。阉鸡长得快，肉质也鲜嫩，所以很多人年底的时候会把鸡拿出去卖掉。家里也是凑巧养了一批，现在吃也是正好赶上时候了。”刘母哪里信他这番鬼话，说着自己女儿的不懂事，家里这么不容易，还这么花使钱，你是不想好好过日子了？说着，刘母正好趁着陈奶奶不在，将口袋之前刘月给的20块掏出来：“快把这个钱拿回去，你给我塞什么钱？现在你家什么情况，还在这乱来？”刘月自然不可能收他这钱的，笑着推了回去。而回应他的是老母亲铁青着的脸。刘母喝道：“你要不拿，以后可别认我这个妈。”刘月听着他说的那么严重，也知道他这次来就为这20块。他起身，然后拉着刘母的手：“来，我先带你去看点东西。”刘母还气呼呼不乐意挪动，刘月好说歹说，让他先看完后再决定认不认他这个女儿。不过起身的时候，刘母还是气呼呼的：“哼，我倒看看你最近是不是脑子让门家了，现在都这么乱来。”第176章，盼盼跟着小蚂蚁发现好物。刘月耳边听着老母亲嫌弃的声音，将他往房间里带，然后直接从床底下掏出一个铁盒子。刘母不明白他要干什么，还问道：“你这是干什么啊？拿铁盒子给我干嘛？你打开看看。”刘月递给他，说道。刘母是一脸好奇又不确定的接过，然后打开。只是铁盒子刚打开，他往里头瞄了眼，就吓得急忙的盖上，嘴里喊着：“哎呦，哎呦！”刘月看着母亲的举动，扑哧一声笑了出来。他问道：“妈，
你看见啥了？刘母这回也不淡定了，颤颤巍巍地扶着床边坐下，然后眼神紧张地看着自己的女儿。里头怎么那么多的钱？刘月也坐下，笑道：妈，你看见了？刘母没说话，又把盖子打开看了眼，在确定那真的是钱后，下一秒又赶紧盖上。随后刘母把盒子递回给刘月，提醒他拿好。妈，你现在不担心了吧？刘月问道。刘母还是不确定，她指了指盒子，说道：这钱哪里来的呀？你甭管咋来的，反正不偷不抢。刘月应道。他给刘母解释：我给你看，只是不想让你着急，我又不是那种胡来的人。再说了，阿忠也不是那种人，家里什么情况我们清楚，不会乱来的。给你那钱也是我们没能在你跟前孝顺，所以只能给你钱。那也不用那么多啊，那也是因为我们有钱给啊。你不用担心我们没钱，安心收着就行了。刘母嘴皮子蠕动了一会，想说点什么，最终什么也没说。刘月拍着母亲的手说道：我和阿忠都不是那种乱来的人，家里的事情都好好谋划着，你也不用担心。不过你平时闲着都能来我们家走动，孩子也喜欢你这个外婆。刘月还说，等会我带你去看看我们新盖房子的地方，到时候盖好了，你还能在这里常住。刘母应道：行。也是在刘月的一再证明和解释之下，刘母这才把之前拿出来的20块钱收回去。这边盼盼看妈妈和外婆进屋去了，自己也就在院子跟小哥哥玩。正好小哥哥说兔子吃的菜已经吃完了，盼盼打算和小哥哥去采点野麦菜给小兔子吃。自从上次从水塘发现了几只小兔子，家里就一直养着了。因为村里以前也有人养过兔子，所以他们养起来难度不大，只需要每天给它喂点野菜或者青菜什么的。因为人多，家里人只要随便给兔子吃点，兔子就不会饿了。现在也长大了不少。两人拿着篮子往外走去，陈奶奶在院子喊道：去哪里啊？奶奶，我和哥哥去给小兔鸡找菜。盼盼连忙应道。陈奶奶一听，摆摆手：好，去吧，别走太远，早点回来啊。今天咱们杀鸡吃，早点回来吃鸡肉。好。两个孩子说完，已经没影了。野麦菜村里倒是挺多的，毕竟这野麦菜平时人也不吃，村子到处长了。这开花后结的果子就跟那蒲公英一样，直接飞的到处散播。加上现在是夏季草木最旺盛的时间，所以野麦菜倒也挺多的。野麦菜太苦，以前穷的吃不起饭的时候，老一辈还有拿来做菜的。不过现在慢慢生活好了，就没再用这种苦野菜了。盼盼奔跑在田野间，朝着四周看着野麦菜的痕迹。很快他就发现了，正嫩的野麦菜从草丛里冒出了笋，盼盼一眼就看到，赶紧叫来哥哥：小哥哥，这里有。杨洋赶紧跑过去，把篮子放下，然后开始采叶子。他们只采摘叶子，不伤害它的笋干，这样笋干上面能不停地冒出更多的新芽。这些是妈妈教他们的。即便现在野麦菜多，但是这些距离家里近，方便采摘。两人蹲着忙活，边上有人经过，还会喊上一句：洋洋，盼盼，干什么呢？盼盼见是认识的婶子，叫上一句，解释道：我和哥哥给兔鸡挖野菜。行，挖吧。有大人正好看到附近有野麦菜，听说兄妹俩要采野麦菜，给他们指了方向，那边有很多呢。盼盼赶紧给好心的婶婶道了谢，然后和哥哥急匆匆跑去。看他礼貌的模样，年轻婶婶跟同伴笑道：这盼盼虽然脸上有块东西，但是性格挺好的。同伴应道：是啊，这么点大，礼貌又嘴甜，每次见我都喊，还给我家乖乖吃的。倒是那乐乐，我看钟哥夫妻俩也没少教，那孩子性格不行，都是教出来的，怎么变化那么大？谁知道呢？这孩子每个性子都不同，你看他家那几个儿子性格也不一样。同伴想想点点头，也是。盼盼跑得飞快，生怕那野麦菜给别人采摘了。可是这种草，除非是除草，不然村里也没人会采它，就算是养的猪也不用这草。还别说，两人顺着那婶婶说的地方，还真发现了不少野麦菜。不单只发现了野麦菜，盼盼还发现了一些野果子。虽然回来家里后，盼盼每顿都能吃得饱，不过这些野果子也成了他好吃的零食。等兄妹俩采摘完，这太阳也升高了，我们回去吧。杨洋朝妹妹喊道。盼盼热得满头大汗，正低头看着小蚂蚁在搬家。杨洋过来的时候，盼盼连忙伸手招着哥哥：哥哥，你看，是蚂蚁。是蚂蚁，可能要下雨了。杨洋说道。爷爷奶奶说过，蚂蚁搬家折过道，明日必有大雨到。盼盼听了却摇头：不是下雨。你怎么知道？杨洋反问道。这几天天气挺热的，闷热的厉害，他恨不得下场大雨冲洗一下。盼盼起身还是摇头：不是下雨，哥哥，不是下雨。他看着这些蚂蚁行走的路，跟着走上去。杨洋见状喊道：盼盼，你去哪里呢？我跟蚂蚁去。
他说道。他想跟着蚂蚁看看他们去哪里呢。杨洋见他不愿意回家，说道：“奶奶让我们早点回去呢，外婆也在家。等一下哥哥，就等一下下好不好？”盼盼回头朝哥哥请求道。杨洋没办法，好吧，好吧，那就等你一下。他提着篮子跟着妹妹的脚步，而妹妹跟着这些小蚂蚁，顺着一条蚂蚁道一路往林子草丛处走去，直到这条蚂蚁小道在一堆草丛处消失不见，盼盼才停下脚步。而他却在草丛里发现，除了野草横长之外，还发现了一个裂开的西瓜。第177章草丛下的大西瓜。盼盼拨开草丛，只见那里藏着一个西瓜，而开裂的西瓜痕上有好多黑色的小蚂蚁爬在上面，它们试图通过牙齿来啃噬里头的甜美汁液。西瓜可能水分过多，又或者是别的原因，所以裂开了缝隙。这样的缝隙对于西瓜来说并不算致命，只要愈合几天，不遇上特别问题，就还能继续生长。只是这样一来，这只西瓜就要长丑了。而现在，这群蚂蚁发现了甜味，就都爬了上来，试图分上一点甜味。哥哥，西瓜！盼盼看到西瓜，几乎是下意识喊道。杨洋在他拨开草丛后就看见了，他也惊呼道：“原来这小蚂蚁在找西瓜呢！”正是热的天气，盼盼看到西瓜后，下意识地舔了舔唇角。他渴了，他想吃西瓜。他问哥哥：“哥哥，这西瓜能吃吗？”杨洋连忙上前，看着那西瓜上的缺口，隐约能看到皮下的红色。他迟疑一会，说道：“应该能吃吧。”说着还咽了咽口水。他也渴了，而且西瓜可甜了，他也想吃。那我们摘回去吧。盼盼激动道，他还用手比划了一下，这么大个，一家人都能吃。杨洋点头。这附近都是各种杂草树林，肯定也不是谁种的。正当杨洋准备去把西瓜藤扯掉的时候，盼盼突然又不确定地说道：“哥哥，会不会是别人种的？”不会。杨洋扯掉藤蔓，应道：“这地方没人种东西。再说了，谁家种西瓜那么多草不除呀？估计是谁家吃西瓜掉的籽。”杨洋告诉盼盼，这种事情在花生地、番薯地时常发生，因为他们放的肥料里有时候夹杂了一些西瓜或者别的种子，然后地里施上肥，这肥里的种子就会生根发芽。花生地里长的西瓜，大人都不弄走，就让它长，长大了就有西瓜吃了。杨洋说得津津乐道。不过其实在花生地里长出来的西瓜藤能不能结出果子也是看时机的，也就是看授粉情况。授粉情况好，可能就结出西瓜了，而结出的西瓜还得不要让小孩给发现破坏或者摘掉。所以要想真从花生地里长出西瓜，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当然这些道理杨洋也说不上太多，盼盼只知道一点，这个西瓜不是别人种的，能采摘就行。他点点头，那我们摘回去吃。杨洋点点头，抱着这个大西瓜往篮子放去。篮子不大，这西瓜要想放进去，之前采摘的野麦菜都得掏出来才行，而且只能放上一个西瓜进去。他抬的还有点吃力，差点就摔了，幸好盼盼帮忙扶了扶。至于采摘的野麦菜，全部放在盼盼篮子里，正好装得满满当当。杨洋放好后，提起篮子正准备走，可他刚一起身，又突然停了下来。哥哥，怎么了？盼盼疑惑问道。哎，盼盼，你说这西瓜会不会一条藤上长几个西瓜啊？盼盼想了想，又点点头，会吧。他想着菜园里的黄瓜就是长好多呢，都是瓜，一样的吧。可其实盼盼也是第一次见西瓜藤，才知道西瓜藤和其他藤蔓长得不一样。那咱们再找找，没准还有呢。那郁郁葱葱的一片野草，没准还有西瓜呢。杨洋说完，放下手上拎着的西瓜，又返回那堆草里。他把西瓜的藤蔓拉起来，看这西瓜藤长像什么地方。就这么一路往前寻找，杨洋很快发现了一个更大个、更绿、更圆的西瓜。啊，又一个！杨洋惊呼。盼盼听到声音，赶紧跟上，的确看到了一个更大的西瓜。哇，好大个！他上前跟哥哥说道：“跟上次我们买的西瓜那么大呢。”对，好大个！杨洋还用双手抱着比划了一下，随后他说道：“这个也摘回去，那么大个，肯定熟了。”杨洋毫不犹豫扯了西瓜上的藤，嘴里念叨着：“发财了，发财了。”盼盼也开心道：“我们有西瓜吃了。”只是开心归开心，这两个西瓜，两人可搬不回去啊。杨洋尚且可以搬一个回去，但是盼盼这么小个，提着一篮子的野麦菜够吃力了，再搬这个大西瓜基本不可能。杨洋想了想，说道：“这样吧，我回去叫人来，你先在这里看着，好不好？不留着一个人，杨洋怕不安全。”盼盼点了点头，那你就在这里抱着这西瓜，我先把这个回去。盼盼听话的点点头，看着哥哥提着西瓜艰难的回去，盼盼本来想说，要不两个西瓜留着，
等哥哥带妈妈过来，把他这个西瓜一起带回去。不过哥哥说完就走远了。盼盼蹲在地上，看看四周，并没有人走动。正是中午，这个点都在赶着回家做饭，没什么人走动。他又无聊地低头看了看西瓜，这西瓜很大一个，赶上半个盼盼了。西瓜有绿色的纹路，圆圆的，看着就很好吃的模样。脚底下还有不少黑蚂蚁在四处乱转，它们似乎在寻找甜味，可惜甜味的来源已经被盼盼的哥哥带回去了。盼盼拨了拨还想找寻西瓜的小蚂蚁，回去吧，没西瓜了，没西瓜了。那小蚂蚁似乎还真听懂了，过了会还真离开了，然后朝着一些有花蜜的花朵而去。太阳有点大，盼盼看着哥哥回去的方向，猜测着哥哥多久能回来。不过莫等盼盼等到回来的小哥哥，却是等到了另一个人。第178章，周叔叔来帮助。你在这干嘛啊？男人晃悠着身体突然凑近，盼盼看到他，整个人突然的跳了一下，小脸也瞬间吓白。这是叫赖子的那个人，小屁股也下意识的往后挪去。看他这模样，赖子很容易就发现在草堆里头的大西瓜。盼盼，你哪来的西瓜呀？赖子笑着，他刚从山里那边回来，晃了晃，正好晃到这里，远远就瞧见一小孩坐在这里。本来他也没打算多管，但是发现是盼盼，鬼使神差的他又走了过来。只见赖子缓缓靠近盼盼，然后很快就注意到旁边草丛的西瓜藤。他上前捡起西瓜藤，还拽了拽，直接把本来没完全断掉的西瓜藤给拽走了。他挑挑眉，看向盼盼，这西瓜是你摘的？盼盼抬头看着他，似乎很紧张，不发一言。赖子笑道，怎么，你不说话，我就不知道是你摘的了。你知道这西瓜谁的吗？哥哥说了，这是自己尝的。盼盼声音颤抖，他害怕这个人，但还是应了对方。赖子则是蹲了下来，看着他，笑着，你说你哥哥说的？你哥哥知道个屁。最后那个字他说的特别重。盼盼被他吓了一跳，不过双手却还是紧紧地搂着西瓜。赖子见了，心里自然起了歪心思，他指着西瓜问盼盼，你知道西瓜是谁的吗？盼盼没回答，他也回答不了。赖子继续说道，这是我的西瓜，我种在这儿的，我好不容易种大了，你把我的给偷了。他朝盼盼勾了勾手指，来，把西瓜给我。不可以。盼盼毫不犹豫地拒绝。他当然知道这西瓜不可能是赖子的，毕竟他虽然小，但是也知道赖子是个什么样的人，他这种人怎么可能种西瓜呢？还种在这堆草丛里头。不给。赖子直接站起来，以身高的气势试图压着盼盼，你可要想好啊，你不给我，那就是小偷，偷我的西瓜。才不是，盼盼不是偷的，是盼盼捡的，才不是你的西瓜。盼盼双手紧护着怀里的西瓜，那么大的西瓜，他得保护好，等哥哥把妈妈叫来。可面前的毕竟是个大人，盼盼心底里只有害怕。赖子也是知道盼盼不是他的对手，他只要一抢，这西瓜他根本拿不住。这大热天的，家里没钱，一个西瓜也要钱买，这有白得的西瓜，谁乐意花钱买啊？喉咙火辣辣的，让赖子更想要这西瓜。他直接伸脚轻踢了盼盼蹲着的大腿，哎，我再给你机会，你别给脸不要脸啊！盼盼听不懂他的意思，但是知道这人在威胁自己，他也害怕，整个身子忍不住的颤抖，可还是坚持道，这是我的，不是你的。哎，你！赖子也被这小孩给气到了，他也不想和对方多废话，直接上前准备把西瓜抢走。盼盼似乎预判到他的举动，在赖子刚准备抢夺的时候，盼盼整个人趴在了西瓜上，身体紧紧护着西瓜。这是我的，这是我的！赖子气得不行，直接伸手想要拽盼盼。而就在这时候，一道声音突然喊道，你这是干什么呢？听到声音的两人都是一愣，朝声源看去。当看到走来的人是那么的熟悉，盼盼仿佛找到救命稻草一般，周叔叔，帮帮我，帮帮我！赖子刚想着这人看着陌生不认识，准备让他别多管闲事，结果听盼盼这么一喊，顿时不得劲了。不远处的周阳正小跑着过来，他一开始还以为是谁呢，看清楚是盼盼之后，赶紧上前。他直接把赖子给拽开，气势汹汹问道，你在干什么？说着他又问盼盼，盼盼，你没事吧？他有没有伤害你？赖子被他拽开，笑着应道，你谁啊？我是盼盼的叔，我跟他玩呢，我怎么没在村里见过你？赖子一句村里，意思自己是村里的人，而周阳是个外人。盼盼这时候可不会给赖子面子，一边还护着西瓜，一边喊道，周叔叔，他想抢我的西瓜，他不是我叔叔。周阳一听，喝道，听到了吗？赖子也还是一副不怕事的样子，小孩子撒谎而已。再说了，我是这村里的人，我比你知道盼盼，倒是你是哪里来的外人？别以为用点肮脏的手段就想把孩子给骗走。赖子说着，
还朝盼盼说道：“盼盼，你可别让坏人骗走了，到时候哭还来不及。”在赖子看来，他是村里人，才是不会害盼盼的人。可盼盼完全不信任他，周叔叔是好人，你才是坏人。说着，他朝着周阳祈求的语气喊道：“周叔叔，你快救救我！”周阳赶紧上前，这回直接护在盼盼身旁。这时候盼盼才敢坐起来，露出肚子下面护着的西瓜。他安慰着盼盼：“别怕，叔叔在，不会有人伤害你的。”盼盼一只手紧紧抓着他的衣服，一只手放在西瓜上，连忙点头。也是到了这时候，盼盼紧绷的神经才稍微放松些。有周叔叔在就好了，这个赖子就不会欺负他，也欺负不了他了。这时候赖子脸色也变了，铁青着说道：“盼盼，我可告诉你，这西瓜是我种的，你赶紧交出来，别到时候闹僵不好看。”周阳听了，又看向盼盼，盼盼冲他摇摇头，小脸上写满委屈。显然事实不是这样。而也就在这时，离开的杨洋带着妈妈过来了。杨洋人还没到，声音就传了过来：“盼盼，我带妈妈来了。”杨洋这声音响起，顿时让刚才还气焰嚣张的赖子有些慌张。对着周阳和盼盼，赖子还能说两句无赖话，但是如果遇上盼盼的父母，赖子讨不了什么好的。见势头不对，赖子朝周阳丢下一句：“早晚收拾你。”然后急匆匆离开。刘月刚到跟前，赖子就脚步匆匆离开。他又看周阳也在，看看周阳，又看向离去的赖子，觉得很是奇怪。不过他还是赶紧询问了周阳：“周阳兄弟，你怎么来了？刚好路过，进来看看你们，嫂子不欢迎我吗？”刘月连忙摆手：“不是，不是，哪能不欢迎啊？上次都没能好好感谢你呢。”刘月尴尬笑道：“我只是没想到在这里看到你。”周阳却说：“幸好我来了，不然盼盼西瓜都没了。”说着还指了盼盼面前的西瓜。第179章红艳艳的果肉。听到周阳这么一说，刘月显然愣了一下，他看向盼盼，又朝周阳问道：“周阳兄弟，你这话是怎么一回事啊？”周阳指着刚才赖子离去的方向：“刚才那男人，嫂子认识吗？”刘月点点头：“认识，认识。我们村里的人好吃懒做，整一个地痞流氓。”语气里是满满的嫌弃。基本村里人谈到赖子都是这样的语气。不过毕竟一个村，只要大家相安无事，大家也不管赖子怎么懒散，反正跟他们关系不大。可当周阳告诉他那个叫赖子的人想抢夺盼盼西瓜的时候，刘月整个人就像炸雷，火冒三丈。这死人赖子连个孩子都要欺负，死王八蛋，怪不得见了我就跑。盼盼也补充道：“他说这西瓜是他种的，说我偷他的西瓜，要拿回去，我不给，他想抢西瓜。周叔叔来了，他才抢不到。”这句话盼盼说的特别缓慢，怕交代不清楚。而不管是刘月还是周阳，都被赖子这无赖行径给恶心坏了。刘月对着赖子离去的方向就是一顿臭骂：“等我看见他，看我怎么骂死他！死人玩意，连个孩子都欺负，真的是个晦气东西。”要不是还有2个孩子，还有周阳在，刘月骂得估计更难听。他就不爱把这事憋着，谁敢这么欺负人，他就不会跟他们客气。也正是因为这样，赖子看到他要来，赶紧溜了。毕竟他能欺负盼盼这么个小不点，可欺负不了刘月这样的人。而也因为周阳来了，又是大中午要做饭时候，刘月先带着人和西瓜一起回去。怕孩子被赖子吓到了，刘月牵着盼盼的手，小声的安慰着。有了大人在，盼盼的紧张害怕也基本消失了。他还告诉妈妈：“妈妈，我没怕他呢。他说西瓜是他的，我说不是，我还抱着不让他动。我们盼盼很勇敢很厉害，没让那糟心东西欺负了。”摸摸孩子的头，刘月心里暗暗在想，得找个机会给赖子敲打敲打，不能让他这么欺负小孩。不过幸好这死人赖子没伤害盼盼，不然刘月立马拿刀去他家拼命去。不过刘月也告诫盼盼，下次遇到这种事情，如果那人要欺负你，你打不过那人，你就大声喊人，或者赶紧跑，可别光护着个西瓜啊。赖子是村里的，做事还会考虑邻里邻居，也就看着弱者欺负，小孩欺负。他平时也就占点便宜，惹人恶心，倒不敢做伤天害理的事情。不说这国法森严，就是一个村的，他也不敢乱来。可赖子是赖子，外人是外人。今天遇到的赖子可能仅仅是抢夺一个西瓜，但是谁知道孩子遇到其他人，那些人会不会伤害自己的孩子？刘月不能承受2次失去孩子，就算是受伤也不能接受，能做的就是教育孩子势均力敌，可以回击，要是实力悬殊，就先别贪恋一些身外之物，该喊人喊人，该跑的跑。回到家里，刘月赶紧把西瓜放水缸里去。至于杨洋之前拿回来的西瓜，也早就在水缸了。除了大哥，其他3个哥哥也回来了。家里的腌鸡已经杀好褪毛，放在锅里蒸着呢。刘月忙着招呼周阳进屋去做。
周阳兄弟，咱们进屋坐吧，等会就吃饭了。周阳提着手上的礼物放下，抱歉道：“大中午来，实在是对不起啊，我也没带什么东西来。”嘴上这么说，可周阳手上其实拎了不少。刘烨更是摆手：“不用，不用，你什么都不带来都行，什么时候来也都行，我们都很欢迎。正好我妈今天来了，我们家做了一大桌子的菜，还怕吃不完呢。你来了正好。”因为周阳从家里那边过来需要时间，这么赶过来，可不就快中午了吗？周阳表示很抱歉。正好刘母也从帮忙的厨房出来了，见了周阳，是个不认识的人。刘烨赶紧给老太太介绍：“妈，这是周阳兄弟，是盼盼认识的一个好人，今天来看盼盼来了，之前他帮了我们不少忙呢。”刘母一听是好人，赶紧感谢道：“谢谢你啊，小伙子。”这可把周阳感谢的不好意思了，连忙说：“应该的。”大人那边拉着周阳说话，正好陈忠回来，泡着家里从山里采摘来制作的茶叶，聊着天。而盼盼这边则是去喂兔子，一边和哥哥们说着西瓜的事。西瓜的事只有盼盼和小哥哥知道，其他哥哥也是听说的。哥哥们夸盼盼厉害，眼睛好使，这么都能发现。不是盼盼厉害，是小哥哥厉害。盼盼指着自家小哥哥说道：“是小哥哥发现了那个大西瓜。”哥哥们一听，又是一阵羡慕和夸奖的眼神落在杨洋身上。杨洋很受用，当然嘴上还是谦虚的说道：“还是盼盼厉害，看蚂蚁跑去了，然后我们才找到的。”看了2个大西瓜在水缸里泡着，一个个本来就被这火辣辣的太阳照得浑身痒，杨洋忍不住去厨房问妈妈什么时候开。刘烨看客人也在，干脆把之前那个裂了个小口子的西瓜拿过去，先切了，让大家解解暑气。盼盼听说要切西瓜，直接站在妈妈跟前，紧张地看着大西瓜。他想知道这西瓜到底熟不熟，不知道这西瓜红不红。刘烨拿着菜刀放在西瓜上的时候，有些不确定地说道：“他们也没种过什么西瓜，自然不懂西瓜要怎么样才是红的。就算出去买瓜农种出来的西瓜，运气不好也会买到没那么红不甜的西瓜。不过当刀刃下到西瓜皮上的时候，只听啪嗒一声，西瓜直接裂开，露出了红艳艳的果肉。”第180章，盼盼留西瓜籽。哇！率先惊呼的是杨洋，看着西瓜开出来，露出红艳艳的囊肉，杨洋激动起来。他看向盼盼：“盼盼，你看这西瓜多红啊！”盼盼也是激动。两人摘西瓜，其实也不确定西瓜是不是熟了，想着这么大的西瓜能带回去当黄瓜吃都不错。如今这么意外的红，两孩子比捡钱还高兴。刘烨也是没想到这西瓜这么好，红得让人流口水。菜刀一下一下的切在西瓜上，切成一块块沙沙的果肉，看着就很不错。他把西瓜装在盘子上，然后切了2块小的递给身旁的2个孩子：“来，这是给你们的。”刘烨说道。盼盼接过，开心感谢：“谢谢妈妈。”给了2个孩子，刘烨就把切好的西瓜拿到堂屋去。周阳在和陈忠说话，3个老人坐边上，时不时说上2句，气氛很好。“来来来，吃西瓜了，这西瓜看着很甜呢。”陈忠看着递来的西瓜，问媳妇：“这是咱们盼盼摘回来的西瓜？”“对，就是这个。”刘烨示意外头的水缸，那里还有一个呢，这个是杨洋带回来的，比较小的，豁了个口。刘烨一边说，一边给周阳送上：“周阳兄弟，来尝尝西瓜。”“谢谢嫂子。”其他大人孩子也都有，一人1块，吃在嘴里是甜的，到肚子里是凉爽的。“妈，这西瓜真甜，又沙又甜。”陈山激动道。老四陈章也忍不住说了句：“真好吃。”几个大人也连连夸这西瓜长得刚刚好，特别的沙，还特别的甜，皮薄，就好像要不是为了躲避灰尘，这西瓜都不长皮了。好吃就行。刘烨笑道，招呼着周阳：“周兄弟，还有呢，多吃点，多吃点，别见外，把这里当自家就行了。”周阳连忙点头：“好，好，嫂子，我没见外。”周阳的确很喜欢陈家一家，热情好客。盼盼站在大人身旁，一口一个咬着西瓜，时不时吐出几个籽在掌心上。他看向一旁的杨洋哥哥，问道：“小哥哥，这里有好多西瓜籽籽。”盼盼吃西瓜不喜欢吃籽，喜欢吐出来。杨洋也吐了一手，不过他其实喜欢吃籽，只是喜欢全部一起咬了。听到妹妹的话，杨洋点点头，还朝盼盼说道：“你不吃吗？”盼盼摇头：“西瓜籽籽不好吃。”“那我帮你吃。”杨洋说着就要伸手去拿盼盼手里的西瓜籽。盼盼吓得连忙躲开：“不能吃。”“为什么？”杨洋不解。“这是要留着的。”“留着干嘛？”杨洋依旧一脸茫然。倒是四哥刚好听到这话，突然走过来问盼盼：“盼盼，你留着西瓜籽是想用来种吗？”盼盼连忙点头：“之后又问四哥哥：“哥哥，这个西瓜籽籽能种吗？”“可以啊。”陈章点头：“老师说了，
果子的种子只要成熟好，再种下去，一样会长的。西瓜也是一样的。那我留下来。盼盼说道。他想种西瓜，特别是尝过这个西瓜那么沙甜，盼盼更想种出好多西瓜，结出好多西瓜来，这样就不用愁没有西瓜吃了。听盼盼这么一说，杨洋看着自己手心的西瓜子，突然决定道：那我也不吃了，留着种。至于其他几个哥哥，之前的籽都连着西瓜肉一起吃了，不过还是剩下好几个给盼盼留了下来。兄妹几个这么一留，也有几十颗西瓜种子了。二哥帮忙把他这些种子收起来，然后洗干净，再放在盖子上让太阳晒干种子。二哥说，不晒干的话，这瓜子滑溜溜的，不好拿。盼盼连忙点头，开心笑道：听二哥哥的。陈琳冲他笑了笑，又忍不住揉了揉盼盼的脑袋。盼盼头发治好，摸上去滑滑的，又直又亮。陈琳总喜欢摸他的脑袋。盼盼被摸了后连忙一蹲，然后一脸认真的说道：哥哥，摸多了会长不高的。谁说的？小妮姐姐说的。盼盼应道：她说脑袋摸多了会长不高的。不会，没有这说法，她不懂，所以说错了。是吗？显然盼盼不大相信。陈琳看他那一脸无辜的模样，直接把他抱起来，一边摸着他的脑袋，一边笑道：怎么，哥哥说的话还没你小妮姐姐管用呢？不是。盼盼笑道：我信哥哥的。那就行了。吃完了西瓜，刘月也在婆婆以及亲娘的帮忙下做好了饭菜。腌鸡做了本地最简单的白切鸡，这边的人喜欢吃清淡的，特别是这种天热的时节，大鱼大肉酱料重的反而没那么下饭。白切鸡也叫白斩鸡，指的是不放任何酱料，纯粹蒸熟的整只鸡，按照鸡的重量，然后算好火候起锅的一种做法。它的酱料是另外用葱头拍碎，加在酱油或者油盐里头，然后做成酱料，只需要吃的时候肉沾上一点点就可以吃了。这样一来，能吃到更鲜美、更原汁原味的鸡肉。本地人嘴里说的，这样更鲜甜，更有鸡肉味。剁鸡肉是陈中剁的，刘月怕自己不会剁，剁得稀碎，毕竟有客人，剁得太丑，让客人有不好体验就不好了。自家吃的话，倒没那么多讲究。盼盼早早已经来到小桌子上，坐好自己的小板凳。家里本来人就多，一张八仙桌都坐不下那么多人，加上今天外婆和周叔叔也来了，人就更多了，所以孩子都分配在小桌子上。盼盼也喜欢在小桌子吃，这样还能和哥哥他们说话，所以做好后他就只需要等着饭菜到手。杨洋帮忙去接饭，先是把妹妹那个小木碗装好饭拿过来。来，盼盼。木碗是盼盼的爷爷以前给孩子们做，有好几个，目的是为了孩子不容易打烂碗，毕竟大人用的都是大的那种瓷碗。盼盼这个碗是大哥哥以前用的，已经比较旧了，而杨洋的是二哥哥的，老四的是比较新一点的。以前乐乐也有，是一个更新的碗，但是刘月没拿来给盼盼用，大概是因为自己孩子被欺负成这样，刘月心里有刺，就没再用那个碗了。盼盼这个碗比较旧，不过老爷子已经打算等冬天时候再给盼盼做一个。现在夏天雨水多，木头含水分也比较多，做了比较不好，容易坏，用不了太久就得坏掉了。盼盼接过碗，对哥哥说一声谢谢，然后等大家都有饭了，坐下来了，盼盼才开始跟着大家一起吃饭。第181章，盼盼吃完就爱上了白切鸡。这是盼盼第一次吃家里的鸡肉，即便家里养了那么多只鸡，但是这却是盼盼第一次吃家里的鸡肉。大概是盼盼平时也有帮忙喂鸡，总感觉自己喂出来的鸡肉更加的香甜。他吃的是大鸡腿，这是作为家里小的几个孩子独有的鸡腿，他和小哥哥都有。当然，其他哥哥并不会妒忌他吃鸡腿，当初他们还小的时候也是一样有吃的。再说不吃鸡腿，还有其他鸡肉一样是可以吃的。倒是这鸡心，刘月给了老三吃，说道：你记性没你两个哥哥好，多吃点补补，学习能好。作为比较大的孩子，老三对自己的学习有些小郁闷，不过想到因为这样有鸡心吃，他又觉得好像也挺好的。盼盼听妈妈这么说，还看了三哥一眼，而陈山见妹妹看过来，立马问道：盼盼要吃鸡心吗？盼盼想了想，选择摇头：哥哥吃吧。不用，盼盼吃，盼盼吃了变聪明，哥哥已经很聪明了。陈山朝妹妹笑道，虽然他也想吃鸡心，但是能给妹妹吃也挺好的。想着妹妹以前受的苦头，自己现在少吃一个鸡心也不是什么大事。盼盼听到这话却说道：盼盼聪明，妈妈说哥哥才要补呢。虽然在盼盼眼里三哥哥也很聪明的，但是他觉得这是三哥哥的。没事没事，哥哥不在乎补这一次，你先吃吧，你肯定还没吃过鸡心，这鸡心可好吃了。盼盼的确没有吃过鸡心，所以也是挺心动的。不过莫等他开口，一旁的小哥哥杨洋说道：三哥，盼盼不吃给我吃呗。不行。三哥无情直截了当的拒绝。杨洋努了努嘴，早知道我变成女孩了，不过
最终这鸡心三哥哥还是给了盼盼吃。家里兄弟几个都吃过鸡心，之前更是因为疼爱乐乐，好吃的都会给他吃。倒是盼盼，这是第一次吃鸡心，他虽然拒绝了，但是哥哥还是乐意给他吃，他就没再说不吃了。鸡心的口感和鸡肉还是有区别的，鸡心咬起来有种弹软弹软的感觉。盼盼吃完就爱上了。午饭过后，盼盼负责完，几个哥哥收拾了碗筷后，也该收拾收拾做作业或者背书，然后去上学了。陈忠和老父亲陪着周阳说话，刘母和陈奶奶则帮忙洗碗等事情。盼盼想干活，大人不要，只能坐在周叔叔身旁听他们聊天。陈忠其实也知道自己和周阳不是一个层次的人，虽然平时和别人侃侃而谈，但是在周阳跟前还是不知道说什么好。不过周阳似乎早就洞悉这点，所以都是他来当话题的主导者，而这事情他也是很熟练。询问陈忠家水塘如何了，现在村里怎么样，耕种怎么样，这些都是属于农民的话题。陈家父子俩一听都是能聊得上来的话题，自然话也多了。关于农村的事情，周阳知道的自然没父子俩多，不过他也算是接触过这方面的知识，即便不下地了，和陈家父子俩还是能聊的。而陈忠他们也没想到，周阳这种连小汽车都能开得上的人，居然也对农村的事情感兴趣。聊到开心的时候，陈忠也没把周阳当外人，忍不住感叹道：我没想到周兄弟你知道那么多呢，我还以为我一窍不通。周阳笑着反问道。陈忠连忙摆手，也不是，就是觉得你这有文化有知识的人，应该知道那些我们不懂的东西，没想到知道好多呢。周阳笑道：我说了，我家农村出来的，只是运气好，到了我这辈稍微好一些了，但还是地地道道的农民。说着，周阳又朝陈忠说道：忠哥，以后也别周兄弟的叫我了，叫我阿阳吧，我比你小，叫你一声大哥，不过分吧？陈忠一听更连忙摆手表示不是，不过分，我只是不知道怎么称呼你才好，叫你周兄弟显得亲切。以后叫我阿阳吧，周兄弟也见外了点。周阳说着朝盼盼看了眼，说道：我跟盼盼投缘，虽然我不是他亲叔叔，但是把他当亲侄女看待，你也别跟我见外就是了。行，那就叫你阿阳吧。陈忠不自在的挠挠头，不过他也的确喜欢这个称呼，这称呼可比周兄弟亲切多了。至于盼盼，见周叔叔看过来，冲着他笑了笑，而这一声称呼也的确拉近了双方的关系。陈忠也从交谈间感觉周阳虽然是有钱人家，但是一点架子都没有，心里的紧张感也消除了不少。两人很快说到了陈家建房子的事情上。周阳一听说道：房子的事情你们有什么打算？砖瓦那些都定好了吗？要是没定好，我刚好有认识的人给你们介绍介绍。啊！陈忠听完显然是一愣，他不可置信地看着周阳，大概没想到他说这话这么轻松。别看只是简短的几句话，可周阳话里在告诉陈忠一个信息，他有人脉，如果通过他那边来购买这些建房需要的东西，可以有很大的折扣或者优惠。这对陈忠他们家节俭想省钱来说，无疑是一个超级好的事情。可即便如此，他却不敢乱答应。周阳连忙说道：我真认识有不少朋友在这行业上的，还有水泥玻璃那些，你要需要的话，我帮你联系，不碍事的，很简单的一件事。陈忠不敢马上应答。忠哥，刚才还一口叫我一个弟，这会怎么又跟我见外了？这点事情我能帮得上忙，你都不让我帮忙吗？总不能让我求你吧？周阳最后一句话一说，陈忠慌忙说道：使不得，是我觉得麻烦你了，这么大一件事了呀。那你就是答应了？周阳连忙接话道：陈忠，这能不答应吗？第182章，告诉周叔叔玉米留种。周阳这么热心，陈忠这拿了便宜的人，自然不能怠慢了远方来的兄弟，又是准备摘玉米，又是将晒好的鸡葱菇和竹荪往袋子里。周阳看他们弄那么多东西，还好奇问了句：忠哥，你们装那么多东西去哪里啊？陈忠正往一个用丝线编织大袋子装，听到声音，他笑呵呵说道：这是给你带回去的，你每次来拿那么多东西，又帮了我们那么大的忙，农村也没什么好东西，都是自家地里摘的，山里捡的，不是什么值钱东西，你别嫌弃就好。周阳一看就看到了那认识的竹荪，当即说道：忠哥，不用，我家什么都有，这些东西你们留着吧，竹荪还有这些鸡葱营养价值都高，盼盼还小，正好让他好好补补。没事，家里很多。陈忠笑着说道。这话倒不是他乱说，对比往年，今年家里还真算采摘了很多竹荪和鸡葱菇，特别是这竹荪，因为没人认识，就老爷子带着孩子去山里摘，一整天都在山里忙活，前后那么久呢。加上盼盼又是个福气宝宝，每次都能发现成片的竹荪或者鸡葱，所以他们家算是采摘了不少。之前端午6月回娘家的时候，
陈忠就带了不少，还告诉刘家人要怎么吃这竹荪。陈忠也知道这竹荪是个宝贝，但是对比周阳帮忙的事情，陈忠觉得这些东西反而显得不值一提。可周阳还是不舍得拿他们家的东西，摆手说道：“忠哥，我家真的什么都有，我家情况你多少也了解，吃的喝的都多，不缺的。”陈忠却没理会，拿开他的手，一边装一边说：“你家缺不缺，那是你家的事情，我给不给，是我们家的态度。再说了，又是些不值钱的玩意，你也不用担心我们花钱外头买来的。还有啊。”陈忠突然抬起头看向周阳：“你叫我一声大哥，那就是我的弟弟，大哥给弟弟送点乡下的吃的怎么了？你要真不收，我都不好意思找你帮忙了。”陈忠都说到这个份上了，周阳只好连忙答应着：“好好，你给吧，不用太多就是了，我家人少，吃不完的。”陈忠应着，不过手上拿的不少。盼盼在一旁看着爸爸和周叔叔的对话，等他们说完了，盼盼才跟周叔叔说：“周叔叔，这个竹荪是我和爷爷还有小哥哥去山里摘的，可好吃了。”“我知道它好吃。”周阳笑道：“好东西他吃过不少，什么好吃什么不好吃他都知道。不管是鸡葱还是竹荪，就算是现在到外头买，也不是想买就能买得到的。要是在小乡镇还能看得到，但是到了大城市，想买也有，却没小乡镇的那么纯正。而这些还是盼盼采摘的，周阳还没吃上呢，就直夸盼盼采摘的做出来的菜肯定好吃。盼盼被夸的都不好意思了。他今天没什么事情，大的哥哥们都上课了，小哥哥刚跑出去，正打算把他们家在野外采摘了个西瓜的事情告诉小伙伴们。外头太热了，盼盼打算在屋里玩一会，跟周叔叔待一会。对了，爸爸，我们等会要去摘玉米吗？盼盼从周叔叔身旁又跳到爸爸身后，双手扒在爸爸的后背上，小手的还抱不住大大的后背。陈忠应道：“对啊，爸爸忙完这里就去摘玉米了，你要去吗？”要。盼盼说话的时候，他还蹦了一下，以显示自己的兴奋。说着，他又问周叔叔：“周叔叔，你要去摘玉米吗？”陈忠闻声朝身后的孩子看了眼，又把目光望向周阳。两个男人相视一笑，这笑容是因为盼盼产生的。陈忠之前已经说了，等会要去摘玉米，周阳也表示感兴趣，到时候去帮忙。这回听到盼盼这么说，周阳笑着反问：“那你想我过去吗？”盼盼听完明显一愣，圆圆的小脸上写着疑惑，仿佛在说：“我肯定想的。”不过很快盼盼就猛点了头：“想啊，那叔叔就跟着你去，你要教叔叔掰玉米啊。”“好。”小家伙一口答应着。田间上，盼盼拎着他的专属小篮子在前头蹦蹦跳跳，他的身后跟着两个大男人，大概是这哥哥弟弟的叫着。陈忠和周阳也熟悉了许多。在周阳身上，陈忠看不到任何有钱人的傲慢，而在陈忠身上，周阳觉得陈忠虽说是在乡下种田的农民，但是他言谈还是很有自己的想法的。两人虽然学历见识不一样，但此刻却有很多共同话题。杨洋找了二宝、大壮他们炫耀西瓜的事情后，看见妹妹和爸爸，急忙带着人跑过来。“盼盼，去哪里啊？”杨洋跑在最前面，又喊了声后面的爸爸：“爸爸，你们是要去哪里啊？”“带你周叔叔去摘玉米呢。”“那我也去。”“行。”杨洋跟着去，这二宝和大壮兄妹也跟上了。几个小孩见过周阳，不过不熟悉，喊了声叔叔后，跑在前头跟盼盼在一起说话。几个孩子叽叽喳喳的，倒也不聒噪，反而给这农村添加了一抹不一样的色彩。周阳听着孩子的声音，看着四周的景色，要不是手中没有画纸颜料，还真想画上一幅。不过这个不着急，他回去一样能画。到玉米地里，陈忠跟周阳说了后，就开始掰玉米了。玉米都是最近在成熟，之前比较先熟的已经采摘完了，剩下不算多，这次采摘下去就只剩下一部分，最后也是比较小的玉米了。盼盼是跟在周阳身旁的，进了玉米地就自顾自地教着周阳这玉米要怎么掰才比较好。他还让周阳保护好自己的双手，“你要小心哦，不要被玉米这些毛毛给刺到了，会痒的。”盼盼说的特别认真，样子极为可爱。周阳看了眼玉米叶片上的毛毛，的确有不少，不过大部分长的叶子都割了，是刘月他们割回家晒干当生火的叶子。就连这玉米杆子，等收拾完玉米后，也会从根部除掉，然后晒干当柴禾。玉米杆子烧的火可好。而除了这些，盼盼还带周阳到了妈妈留的那几根又大又饱满的玉米棒子前。他问周阳：“周叔叔，你知道这个为什么大那么老还没摘吗？”周阳当然知道的，即便他不是农民，不用下地耕作，也知道这么大一根玉米在杆子上是为了留种。农村人都这样，把最好的留下来，这样也能尽量的把植物最好的基因保留下来，进行二代种植。不过虽然他知道，却没有告诉盼盼，反而一脸疑惑的看着认真看他的盼盼。“不知道啊，这是干什么的呀？能摘吗？”“不能的。”盼盼急忙说道，生怕周阳一个不小心把这玉米种子摘了。
妈妈说过的，家里玉米好吃，这是留玉米种子的，谁都不能摘的，要等它长老了才行。他指着玉米棒子，赶紧对周阳说：“妈妈说的，这是留种，叔叔知道留种的意思吗？”“知道，就是留玉米的种子是吧？”盼盼连忙点头：“妈妈说了，玉米好吃，要多留一点种子。舅妈也说好吃，要给她也留点，大家都说好吃。”说完，盼盼还问周阳：“叔叔，你没吃过这个玉米吧？”“还没呢。”周阳笑道：“我也想知道，这个被大家说好吃的玉米有多好吃。”第183章，来，盼盼叫干爸。玉米有多好吃，周阳还不知道，不过盼盼有多可爱，周阳是看得一清二楚。小家伙人小却聪明得很。周阳走到陈忠跟前的时候，朝他笑着说道：“忠哥，盼盼实在可爱得很，要不给我带回家当几天闺女吧？”陈忠听完先是一愣，然后笑着应道：“你要就带去吧，哈哈，难得你那么喜欢我们家盼盼。”周阳和妻子没有孩子，因为妻子早年身体亏虚了，这几年一直在调理。毕竟生孩子是一件很大的事情，他也不想妻子带着虚弱的身体怀孕，所以夫妻俩这么些年还没要孩子。周围也有人说不好听的话，周阳置之不理。幸好家里人都还算明事理，妻子压力小了不少。不过这半年，医生说他身体好了不少，要是想要的话，可以开始着手准备了。周阳担心调理的不够好，打算再缓缓。不过他个人是挺喜欢小孩子的，当然要这个孩子可爱懂事，而不是胡搅蛮缠的那种熊孩子。而盼盼就符合他所有的期待，可爱懂事，有一种说不出的魔力，让人相处之后很舒服，总想亲近靠近他。周阳想，大概是自己希望以后也有个闺女吧，能打扮，能甜糯糯的喊着他爸爸吧。至于把盼盼带回家当几天闺女，也只是两个男人的玩笑话。周阳不会这么做，陈忠自己也不放心。不过摘了玉米回去的时候，周阳却突然跟陈忠说道：“忠哥，盼盼这么乖的孩子，这辈子我是没福气享受这样的亲闺女了，不过我可以认她当干女儿的。”啊！陈忠显然吓得不轻。玉米地周阳那番话，陈忠只当是玩笑话，哪曾想周阳还真在考虑这个事情。见他反应那么大，周阳连忙解释：“忠哥，我没别的意思，就是很喜欢盼盼这个孩子，想认她当干女儿。你要是觉得这想法不大妥，就当我没说吧。”“不是。”陈忠连忙应道：“我不是不想盼盼认你，我是没想到你会这么说。孩子要真有你这么一个干爸，那是他3辈子修来的福气啊！你别这么说，我要能认她当闺女，那才是我的福气呢。”周阳这么说是有根据的，他是盼盼帮忙救出迷雾圈的，奶奶更是盼盼的举动而救活的。陈忠不知道的是，周阳那次在金店见了盼盼，没想到回去后，家里一个几乎没可能谈成的生意居然谈成了。而前阵子他在镇上帮了盼盼，拎着田螺回家后的第2天，见到了他一直想见面的人。虽然周阳自己也觉得不可能所有的事情来源于盼盼，但是现在的确是在越变越好。而最主要的是，周阳喜欢盼盼这个孩子，不只是因为之前心疼这孩子，是打心底里喜欢这个孩子，是孩子的福气，是孩子的福气。陈忠连忙说道：“他们这样的人家，能认识周阳这种家境那么好的人，几乎是不可能的。而盼盼要是能认他当干爹，不说周阳给什么银钱人脉地位，就是他这个人就值得深交。孩子认这么好的人当干爹，绝对是他的福气。那照你这么说，你是同意了？”周阳开心问道。“同意，只是吃亏的可是你啊！你都同意，我哪能不同意？那行，那就我吃亏吧。”哈哈哈！两人说到这里，都忍不住笑了起来。不过周阳说完，还是问了陈忠：“忠哥，你这边答应，那嫂子那边也要问问的，这毕竟不是小事。”他答应的。自家媳妇什么性子，陈忠自然知道，自然是100个答应的。虽然陈忠这么说，不过周阳还是让陈忠问问另一半的意见。至于被2个大人讨论着的盼盼，从玉米地回家的路上就跟小伙伴跑去玩了，没跟爸爸和周叔叔回家去。倒是刘月忙完后回来，自家丈夫就说了盼盼认干爸的事情。刘月听了同样错愕，除了错愕还有惊喜。他双手还有洗手后残留的水，听到这事连忙搓着衣服擦干净，激动道：“这是真的？”陈忠点点头。周阳更是笑道：“嫂子愿意就成。”愿意。你多好的人啊，我们盼盼有你这么一个干爸，那得多好的福气啊！”刘月比自家男人还要激动，说着就赶紧说要去把盼盼找回来，把这干爸认下。盼盼正好也在家里附近玩，孩子小，这大太阳的，大人都不让他们去太远玩。盼盼，快来！刘月激动地把闺女往家里带，她高兴啊，为孩子高兴。要说她也不是什么高尚的人，有便宜也占的。像周阳这么好的人，她自然希望能有长远的相处。这2家关系搞好，孩子能认了当干爸，就算他们做父母没啥好图，
但是以后对盼盼好啊，一辈子的事。来，盼盼，叫干爸。第184章，盼盼认周阳当干爸。刘月激动地拉着盼盼到周阳跟前，看着周阳，然后朝盼盼喊了声：“盼盼，你周叔叔想让你当他闺女呢，你觉得怎么样？要是同意，以后他就是你干爸了。”他太激动了，以至于都不知道怎么更好的说话。盼盼也是一脸懵，就连跟着回来的杨洋也是震惊地看着双方。他想起盼盼第一次来家里的时候，乐乐被带走了，他换了个妹妹。现在妈妈突然说叫爸爸什么的，脑瓜子转不过来的他，还以为盼盼又不是自家的。他当即上前，直接抱住盼盼：“妈，盼盼是我妹妹，她不能走，不能走，我再也不能让你们把妹妹送走了。”杨洋声音带着嘶吼，他是真的害怕了。上一次乐乐走的时候，他很不舍得的，即便后来他也知道乐乐应该走，但是当时他心里受到了很大的伤害，现在几乎是吓得有了应激反应，生怕这种事情再次发生。他紧紧抱住盼盼，红着眼睛带着哭腔祈求：“妈，不能把盼盼送走。”刘月反应过来，止不住哈哈笑起来：“你说什么呢？妈不是要把盼盼送走，盼盼是咱们家的，送走干嘛？那你为什么让盼盼喊周叔叔爸爸？”杨洋一脸疑惑地看着爸爸妈妈，双手还是紧紧抱着妹妹。他知道大人会骗小孩子的。看出杨洋真的紧张，刘月也不敢乱开玩笑，赶紧给孩子解释：“盼盼叫周叔叔是干爸，你周叔叔喜欢盼盼，认盼盼当干闺女，又不是亲的，盼盼是妈妈和你爸爸生的，知道吧？”在妈妈的一番解释下，杨洋抱着妹妹的动作微微松了松。“真的吗？”他问道。“当然是真的，妈妈还能骗你吗？”可是杨洋看看周阳，又看盼盼，突然嘀咕了句：“那我也要做周叔叔的干闺女啊！”刘月一愣，随后哈哈大笑起来。就连陈忠和周阳两个大男人也被孩子的话逗笑了。杨洋知道说错了，连忙改口：“不是，是儿子，是儿子。”可大人已经笑开了，杨洋的解释显得有些苍白。随后刘月也给孩子说道：“哪能随便认呢？你这孩子。”不过他话还没说完，一旁的周阳却不嫌孩子多，说道：“杨洋也认，当干儿子正好儿女都有。”啊，这刘月连忙说道：“阿阳，孩子胡说呢，你这可不兴听孩子说啥是啥。”周阳能看中自家闺女，对刘月来说已经是一件不可多得的好事了，哪能要求人家把他家的孩子都认成干儿子干闺女呢？可周阳却说道：“没事，杨洋挺好的，有他这么乖巧听话的干儿子，我也开心。”这样啊。刘月想了想，随后朝两个孩子喊道：“盼盼、杨洋，周叔叔想认你们当干闺女干儿子，你们愿意吗？”盼盼刚才也听妈妈说了很多，知道认周叔叔当干爸的意思。他点点头，又看向周阳：“周叔叔要认我吗？”“当然。”周阳应道。“那盼盼也想认周叔叔。”其实盼盼也搞不明白这认干爸的意思，不过清楚的是，这样和周叔叔关系就更好了。他喜欢周叔叔，周叔叔身上有着一股子盼盼说不上来的气息，是舒服的，没有压力的。周叔叔是盼盼除了身边的家人和要好的朋友之外最喜欢的人了。至于杨洋，看盼盼有干爸，又怕盼盼是要被抢走，毫不犹豫答应着。而既然答应下来了，陈忠就让两个孩子走个形式。说着，又让刘月去把3个老人叫过来一起见证，毕竟是孩子认干爸这样的大事呢，大人见证会更完美。等刘月去叫3个长辈，周阳这边看这么正式，摸摸口袋，也没什么认亲的礼物。最后他只能看向陈忠：“忠哥，家里有红包袋吗？”陈忠知道他想干什么，说道：“就随便认认，红包就不用了吧？”“那不行，我来这一趟什么都没准备，你就去帮我找2个红包袋子吧，我给孩子弄个认亲红包，毕竟是大事，不能马虎了。”这见周阳坚持，陈忠只能应道：“好吧，我去找一下。”家里红包袋是有的，每年过年他们家都会给孩子红包，里头装的钱不多，但是却是长辈们的心意。家家户户都这样，走得近的亲朋好友都会给没结婚的孩子发。而孩子收了红包后，把里头的钱取了后，这红包又留回爸妈手里，继续第2年包红包，如此反复利用。所以陈忠要找2个红包，那也是分分钟的事情。至于往红包塞多少钱，周阳就没当着陈忠的面弄了。等老人被叫回来，周阳也已经把红包装好了。刘月还专门给2个孩子换上了新衣服，以示正式。盼盼穿的是那条妈妈给她买的裙子，还用表姐给的夹子和头绳扎了头发，扮得漂漂亮亮的。杨洋也穿得齐齐整整，头发都梳了梳。毕竟是认干爸的大事，夫妻俩都不想马虎。盼盼看着自己漂亮的裙子，来到堂屋，朝周阳看去，问道：“周叔叔，盼盼好看吗？”也只有对着周阳，
盼盼敢问出这样的话。周阳连连点头，好看，好看，盼盼一直都好看，穿这裙子就更好看了。被周阳这么一夸，盼盼那脸上更加多的开心和得意。而陈家这么正式，周阳也不想随便，想着身上有没有什么适合当认亲大会的礼物的。来来来，阿阳，你坐这里。不等周阳想清楚，陈忠让他往座位上坐好。刘月给两个孩子泡好认干爸用的茶，在大人们的提醒下，盼盼和哥哥朝着坐在上位的周阳对面站着。刘月怕自己不会说话，让丈夫来主持这认亲大会。陈忠也词穷得很，随便说了几句，便对孩子说道：“以后这周叔叔就是你们的干爸了，你们对周叔叔的态度要跟对爸爸妈妈一样，要尊敬他，爱戴他，知道了吧？”两孩子其他不懂，但是对尊敬爱戴周叔叔的话是懂的，连忙点头应好。盼盼更是激动跳起来：“好，我会对周叔叔好的。”孩子的话引得一屋子大人哄堂大笑。第185章周阳的红包。虽然孩子的举动和话都有点搞笑，不过这认亲大会还在进行。刘月将倒好的茶水递给盼盼：“来，去给你周叔叔敬茶，要说干爸请喝茶，知道了吗？”盼盼接过妈妈递来的杯子，朝着周阳缓缓走去，生怕小可爱磕了碰了，人还没靠近，周阳连忙伸手去接：“干爸请喝茶。”盼盼清脆的声音喊道：“好好好，干爸喝。”周阳连忙接过，笑着说道。周阳象征性抿了一口茶水，盼盼这给干爸敬茶的礼算是到了。随后周阳把杯子放下，从口袋掏出一个红包：“这个你收着。”看是红色的东西，盼盼扭头看了爸爸妈妈一眼。陈忠知道这是周阳给孩子认亲的红包，连忙示意道：“盼盼，这是你干爸给你的红包，好好收着。”盼盼这才接了过来：“谢谢周叔叔。”“是干爸。”刘月笑着提醒道。“干爸。”盼盼收了红包，妈妈把他拉到一旁。随后杨洋也递上同样的茶水，喊一声：“干爸请喝茶。”同样周阳给了一个红包：“谢谢干爸。”杨洋激动地握着，他知道红包代表钱，不过他虽然很激动，却没敢打开看。妈妈说过，不能在给红包的人面前拆红包，这是不礼貌的。周阳倒是为难笑道：“今天本来是顺路过来看看你们，倒是没有想到收了两个孩子当干闺女干儿子，我这来也没准备，除了发2个小红包，都没给点当干爸该有的见面礼，实在是羞愧啊。”刘月连忙摆手：“别这么说，别这么说，这认亲就是个形式，不是要见面礼才行的。你也都给了红包了，这已经很好了。”虽然刘月都这么说了，可周阳还是表示还是得有点认亲的礼物才行，这样才有当干爸的样子。不过今天没带过来，等下次你们去我家，或者我来看你们，接你们去我家，我给带上。周阳都这么说了，刘月也只能先应着，行，那以后再给。而这认亲大会在长辈们的见证下，也算是正式结束。盼盼和杨洋多了个干爸，周阳也多了一对干儿女，皆大欢喜。不过认亲归认亲，周阳在村里也算待了很长时间，见太阳慢慢下山，他也是该回去了。周阳的自行车没骑进村，在外头，陈忠骑着自己的自行车送了周阳出村，去了公社大队那边。一路上，两个男人还说起陈家盖房子的事情。两人约定好，明天陈忠去找周阳。看周阳离开后，一直好奇红包的杨洋忍不住要拆袋子。盼盼在一旁盯着哥哥的，他自己的还没拆。红包袋子是家里的，说是红包就是用红纸和浆糊做的红色纸袋。红包不大，因为大人给孩子的红包一般都很小，而杨洋这个红包鼓鼓的，他感觉不少钱。刘月进屋正好看他在翻，只见杨洋刚拆开就哇的一声。刘月见状问了句：“杨洋，你在拆你干爸给你红包吗？”杨洋激动的点了点头，连忙拿着袋子里的钱朝妈妈示意：“妈，你看这么多，10块，一张崭新的大团结。”“妈，是10块钱。”杨洋激动道：“怪不得那么鼓呢，家里给孩子的红包一般就几分钱，多的也就1-2毛，1-2毛的纸张并不大，塞在红包正合适的。可10块钱的大团结，不管是横竖的长度都比较大，所以这张10块钱周阳刻意折叠过，显得鼓鼓囊囊。”刘月也被吓到了，他又朝盼盼手上的红包看去，而当打开盼盼的红包，里头也一样是10块，这么多！刘月惊叹道：“这周阳兄弟也太大方了。”不过惊叹归惊叹，这钱既然是给孩子的，那就是孩子的，这也证明是周阳兄弟对2个孩子的重视。第二天一大早，陈忠就出门了，一起出门的还有盼盼的外婆。老太太昨晚被闺女留在家宿了一天，早上跟着女婿的自行车出门的。盼盼醒来的时候，爸爸和外婆都已经走了。听小哥哥说爸爸去找周叔叔了，盼盼还懵了一下。杨洋说：“我还想让爸爸带上我，他不让我去。”
因为你爸是去忙正事，不是去玩的。刘月进屋，正好听到小儿子向闺女吐槽，解释道：家里的房子既然定好了位置，那盖房子的事情也要赶上日程了。刘月希望今年过年就能住上大房子，所以也希望房子赶紧盖上。端午过后，这秧苗啊就都开花结了稻谷，弯着腰随风飘。这秧苗长大了，田里的野草也长不起来，就连这花生苗也是瞬间长大一般，基本不用除草了。现在家里也都闲了许多，大概唯一让刘月忙的就是2个池塘养的鱼，要给鱼吃的东西。鱼吃各种腐生生物，像青草割了后撒进鱼塘，水这么一抛，叶子腐烂，各种腐生生物就有了，鱼儿就能吃了。当然，鲜嫩的水草之类，鱼也是吃的。以及这青草撒在水面上，还能形成一个遮阴的地方，毕竟这大夏天的，水面也热，有东西遮挡，鱼儿也喜欢在底下躲着，方便水里没氧气的时候浮上来呼吸。刘月菜园忙完就去割草了，山里这个季节各种野草多。除了刘月之外，陈奶奶也是跟着一起去忙的。陈老爷子这2天忙着编箩筐，家里需要，也有亲戚朋友让他帮忙编几个，不然等到收割的时候再来赶编箩筐，就怕来不及了。盼盼和哥哥跟在妈妈他们的后头，他一如既往的小篮子，杨洋则背着属于他的小背篓。2人当然不是帮大人割草的，而是带着方便一些，万一遇到好吃的好玩的，正好用得上。杨洋以前带着乐乐玩是不背背篓的，因为他也就是瞎玩，就算遇到好吃，也是当时吃的差不多，才用眼前仅有的东西装回家。但是现在习惯了，免得每次遇到东西没盛装的工具。他很清楚，每次跟盼盼出去，他运气就会变得特别好。第186章，一只白色的狗狗。抵达割草的地方，刘月和婆婆就开始埋头苦干了。盼盼和哥哥站在边上，看着妈妈和奶奶手起刀落，一扎一扎的草就被他们握在手里，然后放在一旁，头对头，尾对尾的把青草码好，然后一路往前割。杨洋看了一会后，就觉得没什么意思，他拉住妹妹的手说道：走，咱们去采蘑菇吧。好。自从尝过这些鸡枞竹笋的美味，甚至还通过自己双手挣了钱，杨洋恨不得每天都能发现各种好蘑菇。盼盼，你说咱们这次能不能发现大蘑菇？杨洋牵着妹妹一边往边上走，一边问。他总感觉要问问盼盼，确定，只要确定了，就肯定能好。会的。盼盼连忙点头。而比起大蘑菇，盼盼其实更想遇到大西瓜。昨天捡了2个大西瓜，中午吃了个，下午周叔叔还在的时候，第2个也开了。第2个比第1个还要好吃，特别煞特别甜，大人除了夸之外，是真心的感觉到这西瓜的甜。盼盼也是吃了好几块，觉得特别好吃，所以今天只想遇到西瓜。兄妹俩各自带着自己的美好愿望往山里去。一路上野果倒是挺多的，2人一路走一路吃。不远处的妈妈和奶奶大喊着他们不要走太远。洋洋，看着点妹妹，别走太远。刘月喊道。好。嘴上应着，可洋洋心里却想的是怎么找蘑菇。他运气好，走了没多远就遇到了鸡枞菇，有3丛，不过每一丛都不多，有5、6朵。不多呀。杨洋一边感叹一边采摘。可其实要是别人知道的话，都会说杨洋太贪心了啊。虽然说鸡枞一般都是一丛丛的，但是正常人哪能短时间能遇到那么多鸡枞？这鸡枞还没怎么长开，埋得比较深，杨洋小心地扒拉开土，怕弄破了。杨洋还拿了小竹签慢慢地挖。盼盼嫌弃太慢了，直接上手拔。看他举动这么粗鲁，杨洋连忙提醒盼盼，这样会断的。可他刚说完，盼盼却把鸡枞全根全须的拔了出来。盼盼一脸懵地看着哥哥，问道：哥哥，你说什么？没什么，没什么。杨洋摆摆手。哦。盼盼点点头，随后又指着面前的鸡枞，那我能继续拔吗？可以，随便拔。杨洋想一下，就算妹妹拔的根断了，大不了就是他再挖一下。不过盼盼运气不是一般的好，他拔的每一根都特别的完美，没有一点点的损伤。杨洋在看自己挖损伤的鸡枞，突然觉得盼盼的手真厉害，随便这么一拔就拔出来的。他好奇地看着盼盼的手，还拿起来看了看，然后问盼盼：盼盼，你是怎么拔出来的？怎么每次拔出来都没坏呢？盼盼也不懂，指了指鸡枞，就这样一拔就可以了。杨洋也学着这么一拔，断了。算了。最后杨洋还是用他自己的方法继续挖。就3丛的鸡枞，兄妹俩很快采完了。半途还遇到了人，那人也在附近转了转，不过运气不好，没找到鸡枞，但是却也找到了木耳。盼盼，我们走。挖完后，杨洋又带盼盼往下一个地方。盼盼走的时候，眼睛都是往草丛里看，他这是想从草丛里找西瓜呢。可惜的是，2人后面又转了一圈，没有西瓜，
没有鸡踪。这是意料之外的事情，也是意料之中的事情。杨洋怕盼盼不高兴，还安慰着妹妹：“盼盼，别怕，哥哥等会带你继续找，肯定能找到的。再不行，咱们去花生地里找，那里肯定有西瓜。”最后两人绕了一圈，什么瓜都没找到。而就在杨洋准备带着盼盼去花生地的时候，意外的一幕发生了。一道声音从不远处传来，像是什么东西在疼痛吟叫。盼盼耳朵尖，立马停下脚步，拉着哥哥的手，神情严肃地朝着哥哥问道：“哥哥，你听到什么了吗？”杨洋没仔细听，猛地一愣：“没有，怎么了？我好像听到有什么声音在叫。”盼盼警惕看向四周，什么声音？就在杨洋说话的时候，这声音就突然消失了。盼盼竖起耳朵，仔细地听着，不过很快的又听到了嗷呜嗷呜叫着的声音。这次不单指盼盼听到了，杨洋也听到了，两人顿时脸色煞白。盼盼惊恐地看着哥哥：“哥哥，你听到了吗？”看得出来，哥哥也听到了。这次杨洋毫不犹豫地点头：“听到了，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在叫。”他竖起耳朵，认真地听了听，然后指着一个方向，好像是在那边。盼盼也感觉是那边传来的，他看向哥哥，又听了听那痛苦的叫声，好像是小动物受伤了，感觉这声音好像是狗叫，又不太像。杨洋嘀咕着，他听过狗叫声，附近村里有人养狗，杨洋见过，那狗很高大呢。不过这声音又有点不大像狗的声音。杨洋正看着声音的方向，犹豫着要不要过去看看。不过莫等他想好，盼盼脚步却往那边挪去。盼盼，杨洋连忙拉住妹妹，小声说道：“你别去，妈妈和奶奶嘱咐过她的，可要好好照顾妹妹，不能让她有事。听说狼和狗很像的，万一不是狗，是狼，我们就要被它咬了。”可盼盼却看着那哀叫的方向，有些不忍。可是哥哥，他叫得好伤心，好像很疼，那声音很哀伤，像是逃不出去一样。盼盼觉得他们隔着也不算远，那声音也只是一直在响，并没有靠近他们。如果是受伤的小动物，我们可以救它。盼盼认真道，他以前再也救助过不少小动物，有猫，还有小鸟，还有小狗。听着那声音，盼盼也觉得像小狗的声音，而且比之前他救助的小狗叫的还要凄惨。哥哥，盼盼看着哥哥，有些担忧那小动物。杨洋听着那揪心的声音，也有些心疼。他也喜欢猫猫狗狗，要是救起来也是挺好的。他看向附近，没有其他大人，而村里也的确没有人养猫狗，不免心里有担忧。不过担忧归担忧，毕竟是个孩子，对危险没有太多的思考。他安抚盼盼：“那哥哥去看一眼，要是没事，你就跟过来吧。”杨洋说着，拿起一根棍子：“我跟着哥哥。”盼盼拽着哥哥的手，学着哥哥从旁边拿了根棍子。杨洋想着两个人总比一个人好，便点了点头，不过让盼盼跟在自己身后，然后朝着那哀叫的方向走去。杨洋走得很小心，盼盼则跟在哥哥的身后，双手紧紧握着棍子。即便身体的感觉告诉他这并没有危险，可他还是紧握着棍子，以防万一。而当他们靠近着草丛之后，杨洋用棍子掀开那草丛后，里头突然露出一只白色的狗狗。第187章，它太可爱了，是小狗狗。看见那白色小狗，盼盼急忙喊道。杨洋也是一愣，显然真的是白色小狗狗。狗狗很小一只，浑身都是白色的毛发，很长，但是可能在草丛有一会了，身上沾染了很多泥土灰尘，脏兮兮的。它很小的一团，一双眼睛显得 bling 特别大，鼻子带着一点黑，眉头两处反而是长了两撮红色的眉毛。它太可爱了，这是盼盼看见它的第一印象。可看见他们两个的小狗狗，脸上只有惊恐。在沉默了一下子后，小狗狗反应过来，直接嗷呜嗷呜的叫着，低吟着，显然又难受又惊恐害怕。小狗狗别怕。看清楚是小狗狗后，盼盼连忙放下棍子，上前小声安慰。看他上前，杨洋还是提醒着盼盼小心，狗也是会咬人的。嗷呜嗷呜，小狗狗低吟着，大概是身体的难受，让他喊不大声。盼盼点点头，哥哥放心，盼盼会小心的。一边说着，盼盼一边往小狗狗面前挪去。他挪得很小心，一只手拨开草丛，一只手还做着招手的东西，嘴里低声安抚小狗狗：“你别害怕，你别害怕。”大概是盼盼很温柔，又或者小狗狗叫了很久，已经没力气了，所以小狗狗的哀叫声逐渐停下来。盼盼到他跟前，然后将他身下的草丛拨开，只见小家伙白白的身体下方，一只后腿却被一个夹子夹住了，鲜红色的血液流出来，染红了他白色的毛发。哥哥，你看，他受伤了！盼盼惊呼道。杨洋连忙上前，的确发现了小狗狗受伤的后脚。或许是知道两个孩子是来救助自己的，盼盼在把手放他身上的时候，小狗狗不叫也不挣扎了，
只是一双眼睛滴溜溜地看着他。小狗狗，你别怕，我不会伤害你的，你别怕哦。他小心地拽了拽，想把小狗狗拽出来。大概是这么一拽，拉扯到了小狗狗的伤口，他突然又嗷呜嗷呜地叫起来。盼盼吓了一跳，在他以为小狗狗会因为疼痛而咬自己的时候，小狗只是单纯地盯着他，眼睛里写满了委屈和难过。盼盼看见了，连忙用手摸着他的小脑袋，安抚着：“狗狗别怕，我会救你的，你别乱动就好。”杨洋看小狗狗身上的夹子，说道：“这是夹老鼠的夹子，不知道怎么被它踩到了。村里头蚊子和老鼠是最常见的，特别是放米粮的地方，那老鼠就最喜欢去了。大家一般防老鼠就是用老鼠夹，放点粮食吸引老鼠，老鼠贪吃，一个不注意就会被夹子给夹住走不了，就可以把它处理了。但是一般捕鼠夹都是在家里放着的，很少拿到户外的。杨洋也不知道这白色小狗狗是怎么被夹住的，而又是怎么跑到这里来的。不过心里虽然有疑问，杨洋知道现在最主要的是把夹子从小狗狗后腿拿出来。盼盼，咱们先把它抱出来，然后哥哥找东西把夹子取下来，这样它才能不流血。好，那我抱它出来。盼盼说着，又冲白狗狗说道：“小狗狗，我把你抱出来，你别咬我哦。”呜呜，小家伙应了声，像是在回答盼盼的话。杨洋笑道：“他好像听得懂你说话呢。”随后，盼盼有了之前的经验，在上手的时候就特别的小心，生怕把小狗狗给弄伤了。等小狗狗被他们抱出来，两人才发现这小狗狗的后腿流的血比想象的多。两人也紧张小狗失血过多出事，所以盼盼刚一放下小狗狗，赶紧提醒哥哥：“哥哥，你快给他把夹子拿下来吧。”好。这捕鼠夹杨洋玩过，毕竟是抓老鼠的工具，他们都会，就连以前的乐乐也会。他尽量不伤害小狗狗的情况下，踩住捕鼠夹一边，然后用力将捕鼠夹那两片牙齿状的铁片给拉开。一边拉，他一边让盼盼注意，然后在铁片打开的情况下，让盼盼将小狗狗的腿拿出来。哎呀！杨洋一声怒吼，夹子瞬间打开。盼盼也趁着机会，赶紧小心地把小狗狗的腿从夹子拿开。在盼盼拿开的那一刻，小狗狗的脸色顿时仿佛像松了一口气。好了，没事了，没事了。盼盼拍着他，小心地安慰着。小家伙仿佛能听得懂他说话，又哼唧了声，气息很弱，很轻。杨洋则是说道：“还没好呢，还没好呢，他腿在流血呢，要止血的，不止血要流死的。”小狗狗很小一团，这么大的一个老鼠夹，虽然夹住他的腿，也不知道夹多久了，流了那么多血，必须得止血了。盼盼一听，连忙急道：“那哥哥，我们给他止血，可是要怎么止血啊？”“我知道。”杨洋十分洪亮的声音说道。此刻他就像一个无所不知的人，盼盼看着哥哥的时候，都感觉他全身散发着金光。“那哥哥快给小狗狗止血。”“得去找止血的东西。”杨洋说道。他告诉盼盼，山里有一种草药可以止血的，因为村里人经常会受伤，所以家家户户都会采摘这种草药，然后晒上碾碎，这样就具有止血的效果了。止血的药草碾成的粉末就在家里灶台上面，灶台位置常年烧火，干燥得很，保存这些粉末最合适了。也就是说，他们要回家才能救助小狗狗。“那我们赶紧回家吧。”盼盼说道。“好。”第188章，给小狗狗止血包扎。狗狗是盼盼抱着的，他的篮子被哥哥拎着，两人忙乎乎回家去。家里灶台有止血的草药，杨洋跑得快，第一个到家里。推开门，杨洋连忙指着灶台的方向：“盼盼，上面那个罐子就有止血药了。”说着，他把篮子背篓连忙放下，又喊着道：“盼盼，你把小狗抱进来，我上去拿。”那灶台上的烟囱一路通上去，在半墙上传出到外面的墙体，而止血药就在烟囱台子上，不算很高，不过杨洋也需要爬上灶台才能拿得到。盼盼小心地把小狗放在桌子上，以便观察它的伤势。这边杨洋也赶紧拿来了止血草，盖子打开，一股青草的味道从里头散发出来。盼盼扫了眼，是一些碎末般的东西。“盼盼，来，快用这个给它止血。”这止血草是大人从野外采摘的，晒干碾碎了叶子之后放在灶台上干燥，如果谁出血不好止血，就用这个干碎的叶子往伤口上一贴，这稀碎的干叶片就会粘附在伤口上，起到盖住伤口、止住血液。而止血草还不只有止血的功能，还有杀菌愈合的功能，所以也不用往里头再加什么，血液止住后，慢慢这伤口就会愈合了。当然，过大的伤口还是需要特别处理，免得发炎各方面的问题。杨洋从罐子里掏出一把止血草，示意盼盼等会给小狗伤口放上。盼盼连忙抓了过来，往小狗伤口上撒上一些，草药瞬间粘附在伤口上，小狗的伤口也慢慢止血了。不过盼盼觉得小狗腿上的毛发太多了，盖住了伤口，
又让哥哥去找来剪刀，打算把伤口周围的毛发去除，更好观察伤口。在哥哥去拿剪刀的时候，盼盼又摸着小狗狗的小脑袋，安抚着小狗狗别害怕，我和哥哥救你呢。小狗感受到他们的善意，也只哼唧了2声，然后就一直抬头看着盼盼，感受到小家伙盯着自己看，那眼睛又大又明亮，盼盼也冲他笑着。盼盼好奇问他，小狗狗，你家在哪里啊？怎么会在那里呢？呜。小狗狗只呜咽了声，盼盼自然听不懂。不过哥哥很快拿来了剪刀，这回剪毛发的事情就由杨洋来操作了。盼盼还太小，剪刀有点大，盼盼拿不好。小狗也算听话，没怎么动弹，所以杨洋剪的时候轻松多了。在杨洋的不懈努力下，小狗狗腿脚的毛发总算被剪干净了。而兄妹俩这才发现，小狗狗全身毛发毛茸茸，但是身子很小一个。剪好后，杨洋又帮忙往它伤口加了止血药草，而小狗狗伤口也总算止血了，大概感觉到舒服。小狗狗2只前腿懒洋洋伸着，脑袋趴在上面，一副享受的模样。倒是盼盼看它毛发脏兮兮的，又去拿了小布块，然后帮忙把它身上的泥土擦干净，然后放到爷爷编给它的篮子里头，让它可以好好休息。你就在这里休息吧。盼盼拍拍它的小脑袋说，弄了一只奇怪的白色狗狗回来，兄妹俩就没再上山去。他们都很喜欢面前的小狗，所以一直盯着小狗看了又看。盼盼，你说这是什么小狗啊？杨洋看半天，问身旁的妹妹。盼盼也是被问得愣住，他哪里知道啊？杨洋说道，我听说狗有很多种类型的，有大狗有小狗，有些狗黄色有黑色的，这个是白色的，不知道它是什么狗。盼盼自然不懂得这么多，不过看小狗狗乖巧，他喜欢的不得了，小手总忍不住在他脑袋上轻轻抚摸。盼盼说道，不管是什么狗狗，都是好可爱的狗狗。嗷呜！小狗狗仿佛听出赞美，眼神都变得开心起来。哥哥，你看，它好像笑了。盼盼激动道。杨洋连忙点头，我看见了。2人看了好久，杨洋才想起什么，突然起身说道，对了，我去找大壮他们来看小狗狗。还有小妮姐姐。盼盼说道。好，那你在家里看着小狗狗，我很快就回来。杨洋说完就跑出去了。让盼盼留在家里是害怕小狗狗跑了，毕竟那么可爱的小狗狗呢，要是能留在家里那多好啊，以后每天都不无聊了。等哥哥走远，盼盼才又问小狗是怎么被捕鼠家伤的，爸爸妈妈又在哪里，家里还有什么人，他多大了？可一人一兽，他们哪里能交流得上？盼盼说一句，小狗狗呜咽一句，盼盼猜半天也猜不出来。最后盼盼干脆不问了，没事，你就在这里好好住着，我和哥哥都在这里保护你哦。盼盼摸摸他的脑袋，又起身去找东西。他去找了一些水给小狗狗喝，怕它渴了。随后又进厨房找了早上喝的稀饭，捞了一丢丢出来。来，小狗狗，你吃点饭吧。小狗狗，你饿了没有？刚开始小狗狗不吃，看了看，嗅了嗅，似乎不大喜欢。盼盼见状，无奈道，家里也没什么好吃的东西，你不吃这个就没东西吃了。似乎又听懂了盼盼的话，小狗狗伸着脑袋，在盼盼装粥的碗里用舌头舔了舔。好耶，你吃东西了。盼盼立马高兴起来，他围着小狗狗看着，只觉得这小狗狗长得真白真可爱啊，小小一团的，看着就让人喜欢。对方在吃，他轻轻地抚摸着小狗狗的后背，用安抚的声音说道，你要是没有家里人，就住在我们家好不好？我好喜欢你哦，你想在我家里玩吗？你这个毛毛好好摸，我好喜欢。小狗狗在吃，盼盼就在摸着它的毛发，看着它身上上上下下。第189章，萌化孩子的心。过了一会，哥哥带着大壮、小妮等几人来了。看见那么多人，小狗狗似乎受到了惊吓，朝着面前的几个小孩连忙一阵嗷呜，眼神凶狠。几个孩子也吓了一跳。不过小狗狗毕竟太小了，就算做出凶狠的模样，在大壮几人眼里，那也是个不足为惧的小动物。哇，它好可爱！大壮惊呼。小狗狗继续嗷呜着，试图驱赶这群人类小孩。盼盼怕它攻击人，也怕大壮哥哥他们吓到小狗狗，连忙摸着小狗狗，安抚道，小狗狗别怕，他们是好人，不会伤害你的。他们是盼盼的好朋友，是盼盼哥哥叫他们过来的，你别害怕好不好？盼盼一声声安抚，刚才还龇牙咧嘴的小狗狗牙齿缓缓收了起来，眼神也没那么凶恶，又继续舔着面前的白粥。大壮等人看着只觉得可爱极了，忍不住上前再上前。它好可爱啊！小妮也忍不住惊叹道。白色毛茸茸的小东西，小孩子是拒绝不了的。他们挪着步伐靠近，小狗狗也只用眼睛斜睨了下，随后继续吃。盼盼提醒众人，你们小心点，小狗狗腿受伤了，它很乖的，不咬人呢。真可爱！二宝激动道，
忍不住拿手去摸小狗狗的后背。可他刚想碰，小狗狗立马又抬起脑袋，立起耳朵，发出呜咽的声音。二宝只能把手收回来，不过脸上却是激动，他好好玩啊，看着挺凶的，不过还是好可爱。小狗狗虽然很凶的样子，但是并没有攻击任何人，他心里似乎也知道这些人都不是坏人。盼盼摸着他安抚，小狗狗别怕，他们喜欢你才想摸你的。一听盼盼的话，那小狗又继续情绪稳定的吃东西。小妮靠近着，忍不住问盼盼，盼盼，为什么他让你摸啊？我哥和二宝哥哥想摸他，他就这样。我也不知道。盼盼疑惑道。一旁的杨洋笑道，肯定是他们太坏了，小狗狗才不肯给他们玩呢。杨洋说着也上手在小狗狗身上摸了下。小狗狗虽然也看了他一眼，似乎有些抵触，但是却没有龇牙咧嘴发出驱赶的信号。这样一来，杨洋更得意了，你们看，小狗狗也喜欢我摸呢，那他会喜欢我吗？小妮期待道。肯定喜欢的。盼盼点头道，示意小妮，小妮姐姐，你摸摸它看看。小妮一听也心动了，她蹲了下来，挪着脚步伸出手，想摸又不确定能不能摸，停在半空中。最后是盼盼拉着她的手摸在小狗狗的后背上，毛发丝丝滑滑，触感很好。小妮双眼顿时亮了起来，哇，它后背好滑呀。很舒服对吧？看小妮摸得开心，二宝和大壮也想摸，那你们摸一下下哦。盼盼伸出食指示意两人，小狗狗受伤。两人连忙点头。在盼盼的帮助下，两人也可以轻轻摸了小狗狗。小狗狗虽然看着他们，但是到底没有反抗，更没有发出驱逐的声音。不过小狗狗毕竟受伤了，兄妹俩决定让它好好休息休息。众人看了一会小狗狗，该摸的摸了，该看的看了，也不打算继续打扰。那小狗狗，你在这里好好睡觉，我和哥哥他们出去玩喽。盼盼摸着小狗狗说道。他还说，我等会去告诉妈妈，让大人给你看看伤口，好不好？盼盼知道自己是小孩子，懂得东西不多，只有求助大人。小家伙呜了声，脑袋趴在篮子里，眼睛看着盼盼。之后兄妹和其他几人跑出去玩了，留下小狗狗在屋里的篮子休息。大概是身体太过虚弱了，小狗狗趴着后没多久就睡觉去了。盼盼跟哥哥他们出去玩了一下，心里记挂着狗狗的事，没一会又跑回家去了。小狗狗趴在篮子睡觉，盼盼以为它死了，连忙出去叫哥哥。哥哥，哥哥！杨洋正在玩石子，听到声音又回来，怎么了？小狗狗闭着眼睛不动弹，是不是死了？他指着屋内。杨洋吓了一跳，连忙回去看。两人站在篮子前，杨洋脸色有些严肃，不过他还是安慰着妹妹，应该不是死了，是睡着了。我去看看他肚子会不会动，会动就是没死。盼盼连忙上前，只见小狗狗的肚皮处上下有细微的起伏，好像会动。盼盼犹豫着说道。他刚说完，小狗狗双眼就睁开了，朝着他嗷呜了声。他没死，他没死呢。盼盼激动道。小狗狗抬头看了盼盼一眼，发出一声中气十足的嗷呜声，还伸了个懒腰。睡了一觉，他感觉舒服多了，腿也不疼了。其他三条腿撑了起来，他开始站在篮子里了。他站起来了。杨洋这回也激动道。这是他们看小狗狗第一次站起来，而回应他的是小狗狗一个看智障的眼神。他当然可以站起来啊，虽然那条腿受伤了，但是还有三条腿的。之前走不了，是因为那夹子太大太重，还卡在那里了，一直夹着疼得很。现在好了，夹子没了，虽然还疼，但是倒不算伤筋动骨的。兄妹俩哪里知道这些情况，只觉得神奇。看小狗狗站起来，盼盼还提醒着他，小狗狗，你别站起来，你腿不疼吗？可小狗狗却不听话，直接从篮子里蹦了出来，然后往外走。哎，你去哪里？杨洋愣了一下，等反应过来，小狗狗要往外走，盼盼也连忙跟上。小狗狗，你去哪里啊？小狗狗也仅仅是回头看了盼盼他们一眼，继续往外走。兄妹俩对视了一眼，杨洋不明所以的问道，他这是要去哪儿啊？他叫我们跟着他。盼盼指着前头走的小狗狗说道，刚才小狗狗回头看他和哥哥，就是想让他们跟着。那去看看吧。杨洋说道。大概是小狗狗腿脚受伤了一只，加上小小的一团，所以走得十分缓慢。兄妹俩跟着在后头，只见他往着屋后的方向走去。两兄妹又好奇又担忧他有事。只见小狗狗一路往那丛竹林去，然后绕过竹林，在一处低洼长草处，这走两步，那走两步。他在找什么？杨洋嘀咕了声，好像在找吃的。盼盼不确定的应道。很快他们就发现这小狗狗转了一圈后，在一棵黄绿色的杂草处停下来，然后用牙齿咬着那草的叶梗处。第190章。哥哥，狗狗会吃草吗？
看着小狗咬着草，然后嚼进嘴巴里去，盼盼有些愕然。它在吃草。而后他又问哥哥：“哥哥，狗狗会吃草吗？”记忆中狗狗不吃草的。杨洋摇头，不过却还是说道：“猪和牛喜欢吃草，兔子也喜欢吃草，狗肯定也喜欢吃草的。”哦，盼盼一脸顿悟，幸好不远处的小狗狗不会说话，不然他肯定张口喊道：“两个憨憨，我这叫治病，不叫喜欢吃草。”当然，小狗狗它不会说话，只是凭着鼻子嗅到的味道来给自己的伤口加以治疗。虽然血止了，身体舒服了，但是他还是想赶紧好。他们天生有这种能力，能自己给自己找药治病。正当两人看得稀奇，一道声音大喊道：“你们两个在干嘛呢？”喊人的不是别人，正是两人的妈妈。刘月和婆婆割草呢，结果一转身，说好不会走太远的孩子一儿都不见一个，喊了半天没找到人，想着孩子可能回家了，又快中午了，就带着草回来。到半道上遇到了人，听说人回来了，他又去了水塘一趟，把草处理好后才回来。回来还没到家，就正好见两人在那傻站着。听到妈妈的声音，两孩子才连忙回头。妈，你回来了！杨洋喊道。盼盼也赶紧喊了声：“妈妈，你回来了。”刘月本挺生气的，孩子走也不说一声，叫他好找。可看两家伙乖乖巧巧站在那里，也没做什么危险的事，那些重话到了嘴边就说不出来了。他软了声音：“你们在干嘛啊？这都正午了，还在外头，不怕晒呢？还有，你们回来怎么不跟我和你奶奶说一声，说走就走的？”那地方距离村子也算有段距离，往里头进去，远处是一个大山。孩子毕竟不是大人，没那么强的危险意识，他也怕两个孩子不怕危险的往那大山藏里头去。要真往那里去，就算是山里熟悉路的猎人，一个人也不敢随便跑啊。不过看两人回来了，刘月也是松了一口气，证明他平时的危险教育，孩子还是听的。杨洋知道妈妈有点生气了，连忙说解释道：“妈，我们不是故意的。行了，先回去吧，这晒着呢。”刘月上前打算牵上孩子的手回家，盼盼却突然说道：“妈妈，等一下，我们等小狗狗。”小狗狗？什么小狗狗？农村养狗很少，因为养狗也费粮食，所以大部分人不养狗。养猫倒是多见一些，因为猫吃的不多，而且它可以捉老鼠。他们村里没有人养狗，连猫都没有，倒是山里见过野猫之类的，很凶狠，不过他们怕人，不多见。而盼盼指着草丛的方向：“妈妈，小狗狗在那里，我和哥哥就回来的。”哪儿？顺着盼盼指着的方向看去，刘月的确看到了一只白色毛茸茸还特别小的小狗模样的动物，它正在吃着奇怪的草。大概听到他们在说话，那小家伙突然扭头看过来，刘月能看清楚他的正脸，还真长得像只狗，白白的一团，唯有那眉毛是红艳艳的毛发。哎呦！刘月惊呼了声：“这哪来的小狗？”妈妈，是我和盼盼在山里发现的，我和盼盼采蘑菇，想回家的时候发现它被老鼠夹了腿，它的腿一直在流血，我们就把它抱回来，止血了。杨洋告诉妈妈，正是因为着急带小狗狗回来止血弄伤口，所以才会忘记告诉妈妈他们回来的事。刘月一听，这两孩子是救助小动物呢，瞬间刚才的气也没了。他应道：“原来是这样，下次遇到这种事情，直接告诉妈妈就好了，妈妈帮你们处理。”杨洋还告诉妈妈，他用了家里放在灶台烟囱上的止血药，希望妈妈不要生气。刘月摆手笑道：“没事，那药草到时候没了再采就是了。”他说着又示意那在吃草的小狗狗，他现在是在干嘛呢？杨洋摇头，不知道。盼盼也连忙摇头，不知道，他好像在吃草，在治病吧。刘月应了声，小狗会往野外找草给自己治病的，猫也会。两孩子显然没想到。杨洋反应过来，他受伤了，是要给自己治病吗？好厉害啊，小狗狗还可以自己给自己治病，好厉害，狗狗好厉害。盼盼学着喊道。刘月不确定道，可能是治病，也可能饿了。既然有一只小狗在，母女三人也没马上离开，等小狗狗忙完看看。所幸这小狗狗嚼了几口药草之后，带着伤腿跳着走到娘仨面前。它停在盼盼面前，抬头看着盼盼，那一双大眼睛黑溜溜，可怜又可爱。盼盼都快被它萌化了。他立马蹲下去，然后举着小狗狗双腿，将它抱了起来。刘月还想提醒盼盼小心点，狗虽然小，但是有牙齿，咬人也疼的。不过莫等他喊出声，盼盼已经把小狗狗抱起来，还亲昵地用脸去贴小狗的脸。刘月见状松了口气，不过他还是提醒道：“盼盼注意点，小狗还小，性子急，别被它弄伤了。”妈妈，不会的。盼盼应道：“小狗狗喜欢盼盼，不咬盼盼。”在他说这句话的时候，小狗似乎又听懂了，
贴上盼盼的脸，还伸出他的小粉舌，轻轻舔了2下。这把盼盼吓了一跳，知道是小狗狗表示友好，痒痒酥酥的感觉让他忍不住哈哈笑起来。刘月也被孩子的笑声感染了，见小狗狗也没对盼盼怎么样，刘月这才放下心。那咱们先回去吧，外头热着呢。好。第191章买砖回家。家里突然多了只小狗，在孩子的请求下，刘月帮忙看了小狗的伤势。小狗不怎么挣扎，就趴在那里，在盼盼的安抚声中，让刘月随便检查。小狗的伤势还好，不算严重，而且没伤到骨头，应该是这家子大一些，齿口夹伤了他的腿，没伤到骨头，只流血了，伤口合上就没事了。一边检查，刘月一边给孩子们解释。杨洋看小狗狗这么乖巧的任由妈妈检查摆弄，不禁好奇，妈，他居然不凶你呢？刘月笑道，为什么要凶我？我给他检查伤口呢，又不是害他。不是的，之前二宝他们来家里，小狗狗就不给他们摸，要盼盼帮忙才给摸呢。杨洋很疑惑，看看盼盼又看看妈妈，又想到小妮摸他的时候，他突然惊讶道，妈，是不是你们都是女孩子？小狗狗喜欢女孩子，他就给女孩子摸。杨洋自己虽然也能摸小狗狗，但是总感觉小狗狗不大喜欢的样子。刘月一听，再看这小狗狗的身体构造，突然笑开，没准是呢，那你少摸点，知道了吧？杨洋挠挠头，显然不想，他很喜欢这小狗狗呢，想带它玩呢。见孩子懊恼，刘月提醒了句，这小狗跟妹妹一样，都是女孩子，不喜欢男孩子也正常的。哦，这样啊。听到这，杨洋挺无奈的，这小狗居然是女孩子呢。看孩子郁闷着，刘月笑笑，没说什么，起身去做午饭。中午，盼盼的几个哥哥回来了，见家里多了只小狗狗，一个个除了开心喜欢之外，更多是好奇。不过哥哥们喜欢归喜欢，小狗还真不喜欢靠近他们，就算哥哥们抱它，小狗狗也不大乐意。这更验证了小狗狗喜欢女孩子，不喜欢男孩子的事实。午饭的时候，爸爸没回来，哥哥们吃饱写了作业，玩了一会就又去学校了。不过因为家里多了只小狗在，几个哥哥还是磨到了最后一刻才出门的。下午奶奶和妈妈继续割草，盼盼和杨洋因为有狗在，所以留在了家里。到了傍晚时分，太阳还高高挂着的时候，陈忠坐在拖满一车红砖的拖拉机上，正缓缓驶进村。拖拉机还不止一辆，有2辆，大部分都是砖，不过上面还有水泥等。拖拉机轰轰轰的驶进村，听到声音的人都忍不住抬起头看。当看到拖拉机车上坐着陈忠，大家也明白怎么回事。陈忠家要盖房子的事情已经不是1天2天了，雨水和水塘耽误了他们家好一阵。现在看到砖头拉进来，倒也不觉得稀奇，不过议论声还是不少的，毕竟盖新房呢，多让人羡慕的一件事啊。不少人都知道陈忠家遇上了个有钱人，那人似乎帮了他们很大的忙。当然，也有人说陈忠家这些年紧衣缩食的，肯定是憋着不少呢，面上看着穷，实际盖房子就这么一点点攒出来了。毕竟大家也见过有些看着穷穷的人家，结果一下子盖了楼，买了好玩意。倒是有些张口闭口有钱的，穿戴各种好，结果口袋空空。不然这年头，就算真遇到贵人，人家也不可能赞助你家好几百盖房子的，这钱又不是大风刮来的。当然，大家也就闲着的时候讨论讨论，大部分还是热心的。陈忠家在村子口碑都不差，老爷子更是帮过不少人家，所以大家知道陈忠家要盖房子，之前就有问过需不需要帮忙。陈忠当时也说了，需要的时候会叫大家，所以也不着急。如今拖拉机拖着红砖进村，这盖房子就提上日程了。阿忠啊，这是买砖呢，要盖房子了吧？路上有人打着招呼。陈忠连连点头，是啊，是啊，要盖了。是啊，孩子大了，也该盖了。那人笑道，其实家家户户在有钱之后都会盖房子的，只是大家钱不多，一般都是在原有房子的基础上，向其中一边或者2边扩开，加几个房间，这样可以给大点的孩子当卧室用，不用和父母全部挤在一个屋子。所以有很多人家的房子就像一个长条，里头有门朝着2边通。而陈忠家是全村唯一没在这些年盖过新房子的人。以前也有人调侃，幸好陈忠是独生子，没多一个亲兄弟，否则这么点大的房子根本不够2兄弟分。至于现在盖房，大概率是孩子大了吧，攒这么多年也该盖了，再不盖就赶不上孩子娶媳妇生孩子那些了。一路有人，陈忠就一路笑呵呵过去，他指挥着开拖拉机的师傅朝着他们家新房选址的方向前进。抵达目的地的时候，在老房子玩的杨洋、盼盼兄妹俩连忙跑了出来。是爸爸回来了，盼盼高兴道。他又进屋把自己的拖鞋给穿上，哒哒哒的跑出来。杨洋已经到跟前了，看着手扶拖拉机，那双眼冒着光。哇，拖拉机这玩意，即便是在镇上也不是随便能看见的玩意。
杨洋只远远见过一次，这还是第2次，自然是满眼放光。特别是看开车的师傅，那叫一个羡慕，想着自己要是能开上拖拉机，得多幸福多开心啊！盼盼姗姗来迟，到跟前的时候，拖拉机已经在掉头。车子掉头后，这一车的红砖就可以倒出来了。红砖坚硬不容易碎裂，直接倒就可以了，比黄泥砖要坚固还无尘。屋子在遇到回南天的时候，也不容易受潮，霉味一片。总之，红砖房子可比黄泥砖好太多。当然，价格也是不一样的。爸爸，盼盼靠近爸爸，看着一车砖正对着自己，全是红色的。陈忠摸摸乖巧女儿的小脑袋，问道：“今天在家乖吗？”“乖。”盼盼说着，又指着车上的红砖问道：“爸爸，这是什么？盖房子用的红砖啊？”“哦。”正说着，拖拉机的师傅启动着拖拉机，紧接着尾部开始缓慢地从头部翘起来。哇，没看过这场面，小家伙嘴巴微张。不过下一秒，爸爸的手上前抬了他下巴，别张嘴，很大的尘呢。盼盼赶紧闭上。只见拖拉机的尾巴翘起来高高的，紧接着码在上面的红砖开始缓缓下移，发出声音。当红砖离开拖拉机，掉落在地上，发出哗啦啦声音的时候，盼盼连忙蒙住眼睛，随后又去蒙耳朵，最后是双眼睁得大大的，一双手无处安放，激动地看着红砖卸下来。第192章，能盖快一点。比起盼盼，一旁的哥哥看着红砖倾泻下来，更是激动地大叫起来：“哇！”而激动的后果就是杨洋吃了一嘴的灰尘。呸呸呸！他连忙呸掉。陈忠哭笑不得，不过还是喊着杨洋去洗脸，把嘴巴也漱一下，含多2口水吐了，别吃了吐。哦，好。盼盼看着自己哥哥满脸的灰尘，乐得不行。不过乐完后，他却发现脚痒痒的，低头一看，小狗狗不知道什么时候突然跑出来了。小狗，你怎么来了？盼盼说着，连忙把它抱起来。小家伙也不怕他，盼盼也会注意他的伤口，尽量不弄伤。陈忠导是一回头，看孩子怀里抱了个白色的东西，吓了一跳，反应过来，发现这是一只小狗。哎，哪儿来的狗？陈忠疑惑道。爸爸，这是我捡的。盼盼连忙应道。捡的？它被老鼠咬住了。老鼠咬住？陈忠一脸不信，这老鼠还能咬了小狗？虽然这小狗体型不大，但是怎么也比老鼠大吧？就算遇上巨型老鼠，那这小狗也可以跑。爸爸，是老鼠夹住了。杨洋闻声跑过来，赶紧解释。陈忠这才明白，孩子是说少了个字呢。盼盼连忙点头，老鼠夹。哦，原来是这样。陈忠仔细看了孩子怀里的小狗，一团毛茸茸的，这眉毛上2撇红色，还挺奇特的。行，捡着就捡着，没人养的话，咱们盼盼养着吧。盼盼一听，顿时高兴道：“真的吗？”“当然是真的呀。”陈忠说着，拍拍孩子脑袋，让他离远点，粉尘有点大，而且还有一车红砖和水泥那些。水泥需要人搬下来，剩下红砖也是倒下来。盼盼在边上蹲着看，时不时摸摸小狗狗的毛发。等红砖全部倒完了，陈忠给开车的师傅抽烟，又喝了水，才目送2辆车出门。那车一走，正好忙完回家的村民看见陈忠家这一堆红砖，纷纷上前询问2句关于盖房子的事。有人看他们家用红绳圈的面积，忍不住问道：“忠哥，这是打算自己盖着先，还是请大家盖啊？”村里的房子一般都是村里选一些会盖房子的人帮忙一起盖，按照每天每个工人的钱算给他们，做1天是1天，类似挣外快。至于要不要包吃喝这些，就要另外商量。陈忠之前也给别人家帮过忙，不过大部分是不收钱的，因为大家盖的小，一群青壮年忙个几天就能忙完，主家包了大家的午饭就行了。不过像陈忠家盖这么大的还是头一遭，大家也只在外头见过，会盖房子的当时还去报名了，村里选了几个，干活挣的钱也不少，所以这也就有了别人问陈忠是请人还是自己盖。自己盖很慢，大家也只能帮个几天，遇上事情也未必能来。但是如果是盖的时间长的话，请人就快一些。陈忠自然希望能盖得快一些，方便一些。请人吧，到时候找咱们村几个会盖的帮忙，给工钱，这样方便点，也快一点。那人一听，眼睛顿时一亮，想啊，到时候叫上我，我也报名。男人笑道：“请来的人要更积极，有时间限制，干活的时间不能随便跑动，但是却能挣钱。”男人生怕另一个人多说，急忙说道：“阿忠，这是有钱了，选择请人啊，大家帮帮忙，剩下自己搞搞就好了。一个村的，大家互相帮忙嘛。”这人跟陈忠是穿着一条裤子长大的好兄弟，见陈忠这么干，肯定要花不少钱，不免劝导。只是他这么一说，第一个说话的男人就不乐意了，用手肘轻轻推了他一下。
阿长，你这话就说差了，这请人快一点啊，大家一个点来，一个点走，时间多，干得快。你也不看阿忠哥家这多大面积的房子啊？男人说着，还朝陈忠笑说道：“是吧，忠哥？”陈忠笑着点点头，阿长则脸色不大舒服。谁不知道老安这是什么想法，就想挣钱。可一个村的，老安家当年盖旁边的房子，大家也没要钱，都积极帮助的，只给了中午一顿饭，那顿饭还不好吃，大家都只好找借口回家吃呢。再说了，阿忠家条件又不是很好，盖得大也是因为家里孩子多，预算要大，这是没办法的事情。不过想到老安家向来这样便宜爱占，阿长也知道他打的什么歪主意。他看向陈忠，又说道：“阿忠，你家这么大，预算这砖瓦都多，这盖起来雨水一多也不好收拾，还不如慢慢盖。咱们一个村有空就帮忙，其实耽误不了多少时间的。我知道，不过就是想着这样，想着雨水多，这样能盖快一点，尽量早点住进去啊。”陈忠笑着道：“花钱呢？盖得快，花的也不多的，大家工钱要不了多少？”陈忠笑呵呵说道。那老安也应道：“就是啊，阿长，你怕什么啊？阿忠家盖房子肯定预了多少钱的，这点你不用瞎操心。”阿长黑着脸不说话。等老安被媳妇叫走了，阿长才拉着陈忠的手说道：“你家这情况，你请人不是浪费钱吗？咱们村里平时不都是自己人帮忙盖吗？老安家这样，其他人家都这样，大家都愿意帮忙的。”陈忠拍拍他的手，示意他稍安勿躁，先坐下来。两人坐下来，陈忠弟给他一口好烟，这是买来给师傅们抽的，他自己没抽。阿长推拒了，不过陈忠还是让他拿着。拿下后，陈忠这才开口道：“我知道你的好意，不过我家现在是一口气盖起房子，所以想快一些，到时候肯定请人方便的。”陈忠也说了阿长的担忧以及自己的一些看法。阿长看他都这么说了，也没再坚持说什么。好吧，你说的也有道理。阿长点点头，并说道：“那有什么事情叫我就行了，我都有空。”陈忠笑道：“肯定叫你的，因为时间也不早了，阿长也该回去忙活。”不过刚起身，他突然又停下来，朝陈忠说了句：“如果真花钱请人的话，老安不适合。”阿长说完，急匆匆的走了。陈忠笑容还在脸上，但是却把阿长的话听进去了。第193章，盼盼养他好不好？邻里邻居有时候是特别好的一个存在。好的邻居，即便没有任何血缘，有他们做什么事情也容易事半功倍。但是有时候也是一个不好的存在，遇上一些不好的邻居，恨不得自己住山里就一家得了。老安这人喜欢占点小便宜，事情比较多，真请他来，麻烦事的确不少。所以媳妇回来看到这么多红砖的时候，陈忠说起请人的事。刘烨说道：“这事情交给你处理就行了，我不操心。”陈忠笑道：“你是不用操心，不过还是想跟你说说，夫妻俩这么多年一直都是有商有量的，对方不愿意干的事情，大家都会冷静下来想清楚，然后再说说理由。所以这么多年夫妻俩其实基本没有红脸过，遇上争执点的事情，2-3句话夫妻俩就解决了。而陈忠想的请人，自然是希望房子盖得快一点，所以阿长说的老安本来就是懒散又好占便宜的人。到时候村里请多少人合适？陈忠问妻子。而刘烨听了他这些担忧之后，说道：“那照这么说，请村里人可得精细点挑选，不能谁都要啊。我是这么想的，可有些你不想要，他们想干，毕竟有钱挣，那就请外头的，自己村里再邀请几个好点的师傅，这样他们没话说。”刘烨说道：“虽然村里大家平日里关系都还行，但是遇到这些钱银的事情，其实最掰扯不清了。”刘烨知道这个问题，所以问：“那要不咱们请外头的人吧？这那么多个村子，找几个好点的师傅，盖得也快，他们也没话说。”你说的对。刘烨的话一鸣惊醒梦中的陈忠，他也觉得该找外村的人，盖得快，事情还少，还好管理。夫妻俩商量好，做饭的做饭，干活的干活。而身为全家最小的盼盼，就是抱着狗狗喂小兔子，再去给鸡鸭喂青菜。他抱着小狗狗跟在大哥哥面前，几个哥哥都已经见过小狗狗了，包括刚回来不久的大哥哥。大哥哥也很喜欢小狗狗，对他爱不释手。不过喜欢归喜欢，小狗狗受伤了，也不大喜欢被大哥哥抱着，一直黏着盼盼，所以盼盼就抱着了。晚上吃饭的时候，孩子们在小桌子上一边吃一边讨论2小只捡回来的狗狗从哪儿来，是谁家的。当然小狗回答不了他们的话，2个小的也不知道小狗狗是从哪里来的。倒是盼盼洗澡的时候，盼盼请求妈妈帮忙把小狗狗洗干净。洗它干嘛？它身上还有伤，不能乱洗的。刘烨给孩子说道。盼盼见状只能作罢，他当然不会告诉妈妈他想抱着小狗狗睡觉。而刘烨也拿帕子给狗狗的毛发擦了擦，尽量擦干净，
还给他收拾了个位置，方便他睡觉。晚上睡觉的时候，盼盼还拉着妈妈问了句：“妈妈，要是小狗狗没人要，盼盼养它好不好？”“好，当然好。”刘月是不带任何犹豫的答应。听到这话，盼盼开心的笑起来，带着开心，小家伙进入了梦乡，一天也画上了完美的句号。倒是这半夜里说好在地上睡觉的小狗狗，不知道什么时候跳上了盼盼的床里头。等第二天盼盼醒来，小狗狗就在他怀里。盼盼是被热醒的，头发湿漉漉，全是汗水。低头一看，一团白色绒毛小玩意在他怀里。小家伙顿时露出白嫩的小牙齿：“小狗，你怎么在这里啊？”“嗷呜！”而外头已经哗啦啦一阵声音响起。盼盼急忙爬了起来，朝着窗户的方向看去，是新房那边传来的声音。等他出去院子，就看到新房子方向，爸爸妈妈等人正在将昨天拉来的红砖一块块的码好，然后堆放在圈好红线的各个位置。盼盼赶紧跑过去看：“妈妈，这是做什么啊？”刘月笑着说了声：“你醒了。”然后才解释道：“这不是要盖房子吗？把砖都放好，到时候盖的时候方便一些。”“那我也帮忙。”“帮什么忙？先进屋洗脸吃饭。”刘月拍拍手里的灰尘，拉着盼盼往屋里走。第194章，确定盖房工人。家里要盖房子这样的大喜事，每一个经过的人都会问上两句，再恭喜两声。而陈忠跟媳妇商量好之后，又找了自家老爹说了关于房子的事。自家老爹比自己懂得多，陈忠会多问问。陈忠爷爷以前就是个木工师傅，那时候在外面谋生赚不少，后来政策上的各种转变，老人家就没出门去了。不过这木工的手艺也算给陈老爷子传了不少，就连陈忠自己也会一些。父子俩商量后决定家具什么的就自家打，到时候去山里找木头再自己做就行了，家里还有木工的工具。至于盖房子垒砖用的师傅，陈忠决定往边缘外的几个村里多找几个，他找精细的，会干活的，要干得快的。而这个重任他决定交给自家老爹去请，因为老人都认识周围各村的，也顺便也当闲游一趟。两人商量了一圈，也有几个目标人选，都是各个村子老实本分干活卖力的好手，这些人干得又快又好。商量好过后，中午吃完饭，陈老爷子就骑着自家的自行车出村了。有人看见老爷子离开，还好奇问了句：“怎么出门了？”至于陈忠，下午又在新房子忙碌，就有好些个人来问盖房子请人的事情，因为他们都听说了陈忠家盖房子直接请人呢，这请人就有钱。有男人自己来问，也有女人替自家男人问的，他们都希望能赶上烫热乎的，免得名额满了。当然，就连一直和他们家不大好的蓝三婶也跑来问了句。刘月刚好出来，直接拒绝了他的询问：“你们家忙，我们要请个人要从早干到晚的，你家的哪有那么多时间？”刘月说道。谁也知道蓝三婶家的状况，每次别人家要干点什么事，大家都去了，他们家虽然去，没一会这蓝三婶就找点什么事让自家男人回去，然后一天干活只干了几分钟。大家都卖力的帮忙，看他们家这个样子，心里自然不乐意。就算是以前大队的时候，这两口子干活也不勤快，年底工分出来，两人又不乐意，十分难搞。刘月也是打算以这个借口给人拒绝了。不过即便他这么说，蓝三婶想赚钱，他也要解释一番。他笑道：“做工是做工，帮是帮，这做工自然不可能随便走的，也算像以前上工那样，早上去，中午回来，继续下午接着干。”刘月撇了撇嘴，暗道：“你们要真是这样，就没那么多事了。”不过蓝三婶男人做的工事仔细，各方面都是不错的，只是有这么一个媳妇，刘月也不敢拿自己家那么大的房子开玩笑。他说道：“这盖房子那么大的事情，可不是随随便便做主的，而且我们盖不大，也没什么钱，先盖着一点，人也不会要太多。”蓝三婶知道他是回绝的意思，可还是想争取。不过显然刘月不给他争取的机会，他摆摆手说道：“要是需要你们，我们会告诉你们一声的，要是用不上那么多人，也没必要，你说是不是？毕竟你们总不能不要钱给我们干吧？”刘月话说到这份上了，蓝三婶还想说什么，刘月也不打算和他继续掰扯。而下午陈老爷子去了一趟外面，也是把需要的几个人叫了，有些人直接答应了，毕竟这有钱，还包一顿中午饭呢。而有些人家男人正好不在家，陈老爷子只能是先跟他们家人说了，等他们到时候说一声。基本像这种好事，没有人会拒绝的。而陈忠这边，村里也是挑选了几个比较合适趁手的人员，他也都上门一一邀请了，这里头包括阿长。人不多，村里也就3个。听说陈忠只叫了3个，其他人没叫，不少人不服气。他们傍晚回来的时候，专程来了陈忠家这边一趟，见陈忠或者陈老爷子在，直接询问还要人吗？听说不要那么多人，有些人就没再问，回家去了。陈忠他们给出的理由是，盖房子需要耗费时间和精力，有些人家里比较忙，
可能固定的工作需要比较有空闲的人来做比较好。这话也不算得罪人了，所以大部分人也表示理解。毕竟这钱也不算好挣，家里也的确快到收割的季节，要忙的事情很多。而也有不喜欢听这些解释的，语气满是怨怼。当然，陈家父子俩没把他们的话太放在心上。自己房子，难不成还不能做主吗？请谁是他们的事，你不乐意是你们的事。毕竟出钱的是陈忠家，其他人也只能在嘴里埋怨两句了，不能拿他们怎么办？第195章，吃西瓜种西瓜。过了2天，人齐了，也不下雨了，陈忠家盖房算是正式开始了。砖被陈家人提前1天码好了一些，工人入场之后就开始打地基，开始灌泥浆，放砖头石头等。外头热热闹闹的，屋里头的盼盼也无聊得很，干脆搬了个小板凳，坐在一棵树下，看着爸爸和一众叔叔伯伯在干活。他身旁还有他拎过来陪着自己的小狗狗。小狗狗的腿伤好了不少，不过盼盼带它出来懒得抱它，嫌热，干脆放在竹篮子里头，这样一人一狗挺欢乐的。至于平时带盼盼玩的小哥哥，刚才还在家里，这回跑出去了。而盼盼妈妈和奶奶也出去干活了，爷爷和爸爸在盖房子。盼盼看了有一会，口渴了，就去喝了点水。没一会，妈妈提着2个大西瓜回来了。哇，西瓜！看见西瓜，盼盼连忙上前。妈妈，西瓜哪里来的？盼盼问这话的时候，其实想问的是，西瓜是妈妈摘的吗？刘烨笑道，拿钱买的呀。他急忙提屋里去，一边走一边给盼盼解释，外头有人进村里卖的西瓜，妈妈买了2个，还没给钱呢，我先去拿钱。他把西瓜放进水缸里，然后急忙忙就走了。没多久，刘烨又回来了，又带了1个。瓜长得有点歪扭，样子比较丑。刘烨说，这是别人挑剩下的，主家便宜卖给我了。毕竟这样热的天气，大家都想吃口甜的爽的，这西瓜上门卖还真的是明智，吆喝2句，直接让村民买光了。而像上村里卖东西的情况还是挺多的，不只是西瓜，各种吃的用的，只要人愿意走，都能去叫卖。盼盼跟着妈妈看着那歪七扭八的西瓜，刘烨则说道，也不知道这样的西瓜甜不甜。肯定甜，盼盼应道。刘烨闻声笑道，对，盼盼说甜，那肯定甜的。而他之所以买那么多西瓜，就是打算给盖房子的工人们吃上口，解解暑气。这么热的天，干活又累又热的，把工人情绪照顾好了，这盖房子也能事半功倍，不容易遭人不满。咱们那么大的房子，自家肯定人手不够的，这些请来的乡里乡亲啊，就是最好的帮助，不能让他们寒心，所以的让他们暖心，这西瓜就是暖心的。刘烨一边切西瓜，一边给孩子解释道理。盼盼听着妈妈的解释，似懂非懂，不过还是点头应道，妈妈，盼盼懂了。刘烨看他那一脸认真的模样，笑道，等你以后慢慢就懂了。将西瓜切成均匀的块状，刘烨用一个大篮子给装了出去，给大家分发。盼盼手里拿着小块的西瓜，像小尾巴一样跟着妈妈身后，一边吃一边走，还时不时吐出2颗西瓜子。只是走到院子的时候，一颗西瓜子没放好，掉地上了。盼盼一看，双手拿着西瓜和西瓜子，捡着另一个西瓜子，可要把手弄脏了。思来想去，他蹲下来，干脆用鞋子将那西瓜子往边上有泥土的地方推了推。他想，这里有土，西瓜子掉在地上，应该会长出西瓜苗哦。只是这刚推到土里，小狗狗突然出现在盼盼身旁。第196章，盼盼种西瓜。小狗狗正用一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盼盼手里的西瓜，他也不说话，就这么看着盼盼。盼盼见状，问道，小狗狗，你也想吃西瓜是吗？呜呜，他喊了2声，张着吐出粉嫩的舌头，似乎热得正在喘气。盼盼看了眼手里的西瓜，剩下不多了，不过他也只犹豫了一下，之后直接把整块西瓜放在地上，这个给你吃吧，你肯定热了吧，吃点好吃的。他刚一放下，小狗狗毫不犹豫地低头朝着西瓜块咬去，又甜又煞，别提多好吃。盼盼看他吃得开心，不过却还是提醒着道，吃西瓜肉肉就好了，把那个籽籽给我吐出来，我要种西瓜呢。之前他摘的西瓜留下的种子还没种，种子晒干了就放在晾晒的架子上呢。因为这2天玩的忘了，这会吃西瓜才又想起来要拿籽种西瓜。小狗狗似乎听懂了他的话，咬着西瓜肉吃了后，还真把籽给他吐了出来。盼盼现在手上也没西瓜了，自然也不怕脏，直接把西瓜子给捡起来。西瓜子滑溜溜的，还不好捡。而盼盼又刚好看院墙这边有不少地方还没来得及种上菜之类的，他犹豫了一下，最后脚步朝着院墙泥土的位置挪去。他找了根木棍，然后学着妈妈他们种菜放豆子的模样，将西瓜放在小坑里头，也不用覆太多泥土，薄薄的一层就够了，然后再去用瓢勺浇点水，过2天就长出来了。
忙完后，盼盼还拍拍手掌，对自己的杰作很满意。正这时，送了西瓜给大家吃的刘月回来了，看见盼盼的西瓜正被小狗狗吃着，他喊了声：“哎呦，这怎么把西瓜给狗吃了？”盼盼听到声音，蹲在墙角的一团，缓缓站起来。他朝妈妈看了眼，不确定地问道：“妈妈，小狗狗不能吃西瓜吗？”“不是。”刘月告诉盼盼：“你自己不吃西瓜，把西瓜给小狗吃，还真有你的呀！自己不先顾着点。”不过嘴上嫌弃，刘月又进屋给盼盼拿了一块更大一些的，然后还给小狗切了个小块的。“谢谢妈妈。”小家伙高兴极了，特别是看小狗狗也有，心里有种说不上的开心。刘月嫌弃道：“下次先顾着自己吃，别顾着别的人。”说着，他又疑惑道：“你刚才在这里做什么啊？”“妈妈，我在种西瓜。”盼盼指着地上一个个被自己挖的小土坑：“我在这里种了西瓜，妈妈。”而后又问：“我能在这里种西瓜吗？”“能，当然能。”刘月笑道。家里院子平时晒东西的地方，泥土都是夯实了的，但四周一圈，他们觉得土质还不错，有时候会扔点豆角啊、黄瓜、丝瓜，甚至是玉米这些种上。地方不算宽敞，但是这些植物不占太多空间，放2根竹子，让藤蔓往长生长就行了。见盼盼种了西瓜籽，刘月说道：“既然你种上西瓜了，那妈妈就不动这块地方了，让给你种吧。”“真的吗？太好了，妈妈！”这种拥有了自己土地的感觉，实在不要太美好了。盼盼高兴的都要跳起来。一点小事，小家伙就能高兴成这样，让刘月心情也更好了。收拾好了家里，他又出去干活了，叮嘱盼盼不要到处走，特别是到了中午太阳晒的时候，对孩子身体不好。盼盼连忙应着好，和小狗狗一起目送妈妈出门。妈妈走了后，盼盼就蹲在墙角等待西瓜发芽生根。不过西瓜子自然没有那么快发芽，他没等来西瓜生根发芽，倒是把小哥哥等回来了。除了哥哥回来之外，还有他手上用野玉叶放着的果子。“盼盼，看这个果子。”杨洋递到盼盼面前，让他看里头的果子。这果子外表毛茸茸的，是一些比较硬的绒毛。“这是什么啊？”盼盼刚伸手去摸，哥哥的声音连忙响起：“别摸，刺手呢！”盼盼吓得缩开，不过他也还是让那小刺扎了一下，不算疼，奇奇怪怪的感觉。他不解：“哥哥，这是什么啊？”“小毛桃，可以吃的。”杨洋说着，带着他进屋，然后用工具把他口中的小毛桃剥开，露出里头的肉。他把肉递给盼盼：“你尝尝，甜的。”盼盼也的确听话，张口吃了一口，认真尝了尝。莫一会，小家伙眼睛突然一亮：“真的甜的。”“这果子有点甜，不过不是特别好吃，给你尝尝味道。然后我和二宝他们要带锄头去除它的根呢。”“根？你不懂，根熬骨头可香了。”杨洋着急，让妹妹尝了尝，就要出门了。盼盼见状，自然想跟上：“哥哥，我也去。”“好。”不只是他跟随着哥哥，连小狗狗盼盼也一连给带上了。他怕小狗狗让其他人欺负了，自己篮子装着方便些。兄妹俩带着锄头和二宝集合后，又去找了大壮兄妹俩。二宝带的是砍柴刀，而大壮也是带了把锄头。那小小的身体拖着把大大的锄头，只觉得突兀的很。很快，他们就到了一竹林里头。“就在这！”杨洋激动道。二宝和大壮拨开那些灌木，只见里头露出了几只长着毛茸茸的叶片。这叶片是五指的形状，枝条都是直立往上，分叉不多，而在树干上仿佛粘附着一颗颗圆圆的小球。这小球就是刚才杨洋带回家给盼盼吃的野果。这是一种根部可以熬汤的树木，叫五指毛桃，根部的皮质部分带着一股紫椰奶香，熬汤特别好，而且还有一定药用价值。村子里的人一般如果见到大一些的五指毛桃，就会带锄头将它锄回家，而细小的就会让它们生长。小孩子平时耳濡目染，也知道这玩意的好处，自然看了那么大一只的五指毛桃，所以想带回家。带回家用不用得上倒是其次，主要小孩子就喜欢这种劳动获得东西的感觉。他们把一旁的其他树枝掰开，很快就找到了五指毛桃的根部位置。随后几个男孩就开始挥动着锄头和柴刀朝泥土处挖去。第197章，五指毛桃特别香啊！五指毛桃扎根的能力很强，所以一般的根部很长，能延伸好几米，甚至是延伸到地里深处。所以每次挖五指毛桃要深挖好久，而这也是给了一些大人一些难度。为了一根这些玩意浪费太多时间，他们是不乐意的，所以大部分是孩子来帮忙挖出来。盼盼看他们挖的吃力，忍不住问一旁的小妮姐姐：“小妮姐姐，这是什么树啊？”“这是五指毛桃，能吃的东西。它那个果子甜的，你吃过不？”盼盼点点头：“吃过了，刚才哥哥给我吃了。”“我哥和洋洋哥哥他们现在挖那个根，
那个可以煲汤的，用猪牙骨、猪头骨煲汤可香了，反正用肉煲的也好吃。小妮说到这里，都忍不住流了流口水。现在的人吃肉少，也只有逢年过节能吃上一些，想到那些美味，自然馋了。盼盼听得也馋了，看着哥哥他们挖，忍不住加油助力。泥土不算特别的硬实，加上几个男孩子也算给力。很快，这五指毛桃的根部大部分已经被挖出来了，剩下的地方稍微扯一扯就差不多了。等到五指毛桃的整个根部被拔起来，巨大的根茎也是超出了几个小孩子的想象。哇，这么大！杨洋叹道。二宝说道：“那边还有一个呢，等会去挖了。”好。来不及多惊呼，他们又赶忙往下一个目的地去。同样的，3个男孩子出力，盼盼和小妮在边上看着，当然偶尔也帮忙1、2。很快，这五指毛桃的根也被挖起来了，除了一小部分还在泥土里，也算是挖得很干净。盼盼把根部拿在手上看了看，一股香气往鼻子里钻，好香啊！他叹道。杨洋上前得意道：“当然香啊，这可是50年的五指毛桃。”听到他这么说，一旁的大壮和二宝忍不住笑了。哈哈，哪有50年？你知道50年是多久吗？二宝问道。大壮也笑道：“就是啊，50年差不多和我爷爷那么大了，最多20年，不止，有30年。”二宝也说道：“那么粗的根呢？”盼盼看着3个哥哥关于五指毛桃多少年而吵起来，可即便一个比一个大声，却谁也不服对方说的。小妮在一旁看着，对盼盼说道：“别理他们，不管多少年的，都是咱们挖的。”虽然两人没动手，不过两人也参与了。至于五指毛桃究竟有几年，小孩子自然讨论不出结果。结果就是带着回家问大人。正好盼盼家在盖房子，几个孩子直接去找了那边的大人。可结果就是大人也不知道这五指毛桃几年了，只是看这么大一根的五指毛桃，大人们都夸几个孩子好样的，能挖出那么大的五指毛桃。小孩被夸得飘飘的，开心的拿着五指毛桃去分了。3个男孩挖出来的按照3份分下来，3人也不计较谁多点谁少点，切好后就带回家。等到傍晚大人回来后，杨洋就把自己挖好多五指毛桃根的事情告诉他们。妈，咱们啥时候煲个骨头汤啊？正好放我的五指毛桃呢。明天。刘月笑道。家里请了人盖房子，中午要管人家一顿饭，因为今天是第1天，大家基本都回去吃饭，没留下来。不过从明天开始，他们就会在他们家吃一顿午饭了，正好明天用上。孩子都是喜欢表现的，这样显得自己厉害。听了妈妈的话，杨洋不知道多高兴，笑着说道：“那我明天再去挖。”刘月笑道：“天气这么热，带你妹妹少出门玩，不热再去转转就行了。”妈，我知道的。杨洋嘴上应的好听，可他还是喜欢大热天在外面玩。第2天一大早，陈忠就出门了，几乎是肉联厂的猪肉运送出来后，他第一时间就去买了肉啊、骨头什么的，买了不少，加上自家人10多个人吃完，光肉就得买个好几斤才够。回到家的时候，大家也差不多一个时间点到位置干活了。陈忠一边提着猪肉往屋里走，一旁的刘月正在做早饭、冲茶等事情。请来的工人自己是不带水来的，就算带来，在这样热的天气里也很快喝光。刘月给他们泡了1太壶的茶叶水，用的茶叶都是山里采了自己炒的。村子以前种茶叶，现在则按照每家每户的人口等分开管理种植，大部分大家一起采摘去卖了变成钱，而自家也会留上一些。当然，除了这种茶叶，还有会从山里采摘一些适合制作成茶叶的草木，味道甘苦，还有下火等其他功效。泡好茶后，2个小的也爬起来了。看爸爸买了那么大一块猪肉回来，杨洋开心拍手，有肉吃了。一般人家谁家不是隔好久才有一顿荤腥，所以这样的肉简直就是山珍海味，杨洋怎能不高兴？妹妹，咱们有肉吃了。杨洋激动道。盼盼连忙点头。其实他们家最近还是不错的，一直都有吃肉，兔子肉，后面的鱼肉田螺，前几天还杀了鸡翅，现在又那么大一块的猪肉，可以说这么多年以来，也就今年吃肉的次数最多了。看爸爸提着肉之外，杨洋也连忙找骨头。爸，你买骨头煮汤了没？陈忠笑着点头，买了，你妈拿出去洗了。他竟然是拿盆了。杨洋闻声激动地拉着妹妹跑出去看。陈忠买的是猪头骨，这个部位没有任何肉，几乎是卖不出去的。大家平时肚子一点油水都没有，要买也是买最肥的地方，所以很多时候这些骨头都是买不完的，都是卖猪肉的，到时候带回家吃。当然，这种骨头也是最不值钱的。陈忠跟卖猪肉那位大哥关系好，人家按照友情价也是便宜给他了。一大块猪头骨能煲一大锅汤。想到自己采回来的五指毛桃能派上用场，杨洋比吃了肉还来得开心。第198章，盼盼的小嗷嗷。肉给买回来后，陈忠就去新房子处干活了，而刘月则留在家负责10几口人吃饭的事。
要是往常，自家几口人随便吃点就够了，不用那么麻烦。可今天不一样，需要把工人的饭菜都一起准备，又是第一顿，自然要给大家吃点好的，好让大家卖力点干活。所以陈忠买回来的肉，刘月要洗干净，刮干净毛，然后还要去准备其他菜。盼盼和哥哥在边上看着妈妈给猪肉表皮刮毛，盼盼的身旁还有个篮子，篮子里装着他捡来的小狗狗。这几天他和小狗狗的相处很融洽，小狗狗的伤口也慢慢好了。倒是狗狗闻到了肉腥味，忍不住拿鼻子往前凑。而就在他要把腿伸向篮子外的时候，盼盼眼疾手快抓住了他。小敖，不许出去！他把小狗扯回篮子去。敖敖是盼盼给他取的名字。杨洋一开始说就叫小白吧，但是盼盼觉得他眉毛是红的，叫小白感觉就那样，不够好听。然后看他喜欢嗷嗷叫，盼盼觉得叫嗷嗷挺好的，都是叠音字。其他哥哥一听也觉得好听，都赞同盼盼取的名字。只有杨洋觉得不如他叫的小白好听。几个哥哥就是睁着眼睛说瞎话呢，明明他取得好听。当然，杨洋最后尊重盼盼的决定，就叫他嗷嗷，小嗷嗷。被盼盼拉回篮子的小嗷嗷，显然还是有些不甘心。他眼睛直勾勾地盯着盼盼妈妈在处理的那一大块肉，那身体想靠近，却被盼盼一只手控制着，并且警告他不能乱动哦。孩子的举动被刘月收在眼里，他抬头看了眼，随后问盼盼：“这小狗不会是想吃肉吧？”盼盼听完也愣了，低头看了看小嗷嗷，又看向妈妈手中的猪肉。他问道：“妈妈，狗狗也吃肉吗？”刘月笑道：“这我也不清楚，不过好像很多东西狗也吃，这肉咱们人吃，它没准也吃。”哦。盼盼一听，觉得狗大概和人一样，喜欢吃的差不多。不过看小嗷嗷着急的样子，盼盼还是连忙摁住他的脑袋，并且提醒着：“嗷嗷，现在还不能吃肉，等妈妈煮好才能吃的。”也不知道小嗷嗷是不是听进去了，反正他也不再冲动想出篮子了。小嗷，摁着我，我就算想出去也出不去啊。随后刘月让杨洋拿了砧板，然后开始切肉。肉好了，又开始准备一个大冬瓜，准备煲汤食用的。这些冬瓜都是自家种的。忙完这些，刘月就又去菜园摘菜，盼盼也跟着去了。去的时候，他还带了之前留下来的西瓜种子。在妈妈采摘空心菜的时候，问妈妈：“妈妈，我带了好多西瓜子，能种吗？”刘月回头看着整块菜地，几乎都种着菜。农村的田地是没有浪费的时候的，到处都会栽种东西，甚至有些上面还在开花，下面又打了个凹坑，放上几颗豆角，让它接着在架子上长。而正好有一处的豆角生长得不尽如人意，长出来的豆角快采摘完了。刘月指着道：“你种那里去吧，那正好有个架子，没准你种出来的西瓜还能上腾。”好。刘月给孩子种的那个地方其实也不是什么好地方，正好边上有棵树木挡住了光，所以这边种出来的东西每次都弱得很。不过毕竟是有地，刘月还是会顺便栽点东西，不浪费。孩子既然想种，那他就把地方给他种着玩。小孩子种菜嘛，能不能长大不要紧，主要是玩得开心。盼盼并不知道这块地好与坏，抓着西瓜子，拉着小哥哥：“哥哥，我们去种西瓜。”好。盼盼是带着满怀的期许，将手中的一粒粒西瓜子种在土里，那一个个的小坑都是他用手指头挖开的，当然还有哥哥的帮忙。而刘月这边摘好空心菜，再摘点豆角之类的就够了。这年头能吃上一个肉一两个菜的就已经很不错了，也不用说煮个满汉全席，全村上下也没谁家能这么豪气。而回去的路上，两个孩子又被其他好玩的事物吸引了去，刘月也不管他们，自己回家忙活，只交代两个孩子玩归玩，闹归闹，一切危险要注意。村里小孩子多，这遇上了就在一起玩玩小石子，挑挑方格子，再抓抓小蚂蚁，挖挖小菜头，可以玩的东西不是一般的多。特别是盼盼手里多了个只小狗，即便他脸上的红斑还是那么的引人注目，但是大家更多的目光都放在他篮子上的小狗上。盼盼，能让我摸摸它吗？一个比盼盼大一点的邻居姐姐问盼盼。小狗的可爱能吸引一切孩子内心的喜欢。盼盼点点头，小欢姐姐你摸吧。那叫小欢的小姑娘开心的上前，轻轻用手摸了小嗷嗷一把。嗷嗷垂着头，也任由对方的抚摸。显然他已经习惯了这种被人看的感觉。也的确，他颜值高嘛。只是女孩子摸没事，但是到了男孩子这里，想摸的话却不是那么容易的。小欢姐姐摸完，另一个男孩子也想摸。盼盼告诉他，嗷嗷是女孩子，她不喜欢男孩子摸的，不过你想摸的话，可以试着轻轻摸一下下。小男孩本来就担心小狗会咬人，听他这么说，干脆摇头道：“算了算了。”盼盼见状也没再说什么。倒是没多久，大壮又跑过来，偷偷拉着杨洋道，一边说话。等盼盼走过去，才知道他们又发现好东西了，正悄咪咪地计划着呢。第199章，哥哥都去了，盼盼也想去。
其实大壮他们发现的好东西也不是别的，也是五指毛桃。而除了五指毛桃之外，顺便看到了有桃子树上结了桃子。他们想挖的五指毛桃太大了，当时就他和妹妹挖不出来，所以干脆顺便摘了点桃子回来。现在叫上洋洋他们一起去。山里也桃子挺多的，大人没空去采摘这些东西，但是小孩子可以。大孩子现在还在上学，也没空到山里去，但是他们不一样。而像这种生长野果的地方，一般在村里待得久的孩子都知道哪个地方有什么。说是发现，不如说是大壮去挖五指毛桃的时候，看到桃子熟了，摘了一些，现在回来告诉洋洋他们，让他们也去摘。大壮说着，还从口袋掏出几颗桃子，递给兄妹俩，这个是给你们的，盼盼这两个给你。他留了最漂亮的2个给盼盼。洋洋看了眼自己的，再看看盼盼的，问道：你给我妹妹的怎么那么大个，我的那么小？大壮笑道：你妹妹是小孩子，又是女孩子，我们要照顾女孩子啊。也是。洋洋不疑有他，直接用衣服擦着桃子表皮的毛毛，然后咬上一口。野桃爽脆，一口咬下去，一股带甘带酸又带点甜的味道袭击着洋洋的味蕾。盼盼手里则拿着2个大桃子，抬头看看自家哥哥的吃法，又低头看了眼自己的衣服。哥哥，这个要擦衣服吗？盼盼问道。他觉得桃子好多毛毛，擦在衣服上，那不得把自己都擦一身桃子毛了吗？洋洋点头，对，都擦掉，不然吃嘴里不好。洋洋说着，直接把自己的桃子往嘴里一咬，然后伸手朝妹妹的桃子拿来。你桃子给我。说完，他拿过桃子，直接在自己身上将整个桃子擦了个干净，然后递回给妹妹。诺，擦干净了，你吃吧。在盼盼没反应过来的时候，他手上的桃子已经被哥哥去完毛了。看哥哥吃得起劲，盼盼也是咬上一口。桃子的特殊味道，酸酸甜甜的，里头的核因为成熟，已经蔓延出血色在桃子肉里。大壮看盼盼吃得开心，好奇问道：盼盼，桃子好吃吗？好吃。闻声，大壮朝洋洋看去，说道：洋洋，咱们现在去挖五指毛桃呗，顺便摘点桃子回来吃。好啊，有好吃好玩的，洋洋自然也要去参与一下。而哥哥都去了，盼盼也想去。这山不远，是个小山坡，桃子树长的半山的位置，一共有2棵，一边1棵。这种桃子树一般都是结得满满一树。盼盼还没靠近，就已经看到树上挂满了红彤彤的桃子。哇，好多！他惊呼道。大壮闻声说道：这颗还没另1颗大呢，这颗要多，但是小，没那么甜。说着，大壮拉上盼盼的手，示意他往另1颗走去。因为正是成熟期，有些已经从树上掉落下来，烂在地上，里头鲜红色的汁液蔓延出来，看着有点触目惊心。看着脚下烂掉的桃子，盼盼有些可惜，好多烂了。大壮笑道：没事，上头还有很多呢，我跟你二宝和你哥去摘。大壮说着，叮嘱妹妹看着盼盼，然后他和洋洋2宝3人上树去。2小姑娘站边上，盼盼还带着小嗷嗷，抬着头看几个男孩子快速上树。桃树不算很高，而且树杈多，韧性大，所以小孩子爬桃树也算很安全。不过即便如此，盼盼还是紧张地喊着：哥哥，小心点，你们小心点。几个孩子应着，却仿佛有更多的干劲，往树上快速爬去，然后将树上的大桃子一个个采摘下来。桃子表皮大部分都红了，尖尖的小嘴看着就很喜庆。只是摘到一半，他们发现带来的篓子没拿上去，因为篓子太大，在树上不方便。最后，洋洋示意盼盼把手里的篮子给他们。盼盼，你篮子借我们一下，我们装桃子。好。他让小嗷嗷出来，然后把篮子递上。有了篮子的盛装，3人也能更方便采摘了。而就大家摘了不少桃子的时候，盼盼一转身，刚才还在他脚边的小嗷嗷不知道什么时候不见了。盼盼四周看了眼，哎，小嗷嗷呢？小妮这才发现小嗷嗷不见了。刚才都顾着看树上的哥哥们，都忘了小嗷嗷。我们去找找。小妮说道。去找找。盼盼脸上露出担忧。盼盼别害怕。看出他担忧，小妮连忙安慰，又和树上的几个哥哥说一声，我们去找小狗狗，你们在这里吧。毕竟养了几天了，盼盼对小嗷嗷很喜欢，也有点感情了。2人牵着手往树林子走去，身后几个男孩子见状也赶紧下树。5人分开寻找，大喊着小嗷嗷的名字，而转了一圈，他们都没发现小嗷嗷的踪迹。小家伙虽然毛发是白色的，但是因为四周林木众多，地面也不是平整的，往某个地方一躲，根本发现不了。他是不是不要我们了？盼盼有些着急的跺脚，毕竟养了好几天了，想到小嗷嗷不要自己，盼盼一下子有些难过。看妹妹这个样子，洋洋连忙上前拍着妹妹的后背安慰，盼盼别怕，她可能贪玩跑去玩了。你看我们贪玩也会离开爸爸妈妈跑来玩呀，然后玩累了就回家啊，小嗷嗷也是的。对啊，盼盼别担心。
大壮也连忙安慰，二宝也解释说，可能他饿了，去找吃的呢。可是，盼盼想说点什么，可急的他又不知道怎么说。可是小嗷嗷不是家里人啊，是他从野外捡回来的，而且小嗷嗷也只在家里住几天而已，没准是不喜欢他，跑走了。毕竟其他几个也是小孩子，除了简单的安慰，也不知道盼盼内心深处的担忧和恐惧。他们要做的唯有四处多找找。小妮是女孩子，拉着盼盼的手找，一边走一边喊。可找了一圈，几个孩子也没找到小嗷嗷。这回盼盼更加确定小嗷嗷真的走了。想到这里，小家伙眼眶顿时一红，眼泪啪嗒啪嗒的往下掉。其他几个见了，顿时手忙脚乱。盼盼，你别哭啊！盼盼，你别担心，会没事的。妹妹，你别哭，哥哥再给你找找。可盼盼眼泪收不住了，一边抽泣一边说：“小嗷嗷不见了，他不见了。”不会的，不会的。杨洋连忙摆手，他很喜欢你，不可能不见的。即便如此，盼盼还是止不住眼泪，呜呜，哭归哭，可盼盼嘴里却也说着，他可能回家找爸爸妈妈，找爸爸妈妈去了，他回家。即便很伤心，可盼盼还是在安慰自己。几个人也不知道从哪里安慰起，因为盼盼说的这个原因是最有可能的。本身小嗷嗷就是盼盼他们从林子里解救的，村里也没人养狗，附近更没有人养这种奇怪样子的狗，所以很有可能是野外的山林里的。小嗷嗷腿脚好了，他想家了，想爸爸妈妈了，回家也是不奇怪的。盼盼知道这个道理，只是还是忍不住伤心。杨洋看着妹妹哭成泪人，嘴巴此刻变得笨拙，只能伸手抱着妹妹。盼盼，别哭了，以后哥哥给你买更漂亮的小狗给你，你别哭了。盼盼一听，哭得更伤心了。大壮、二宝、小妮，杨洋你个老六，嗷呜！而就在盼盼哭得正伤心的时候，一道声音传来。第200章，漂亮的小葫芦吊坠。声音从坡上传来，众人朝着声音看去，只见小嗷嗷正站在那地方，往下看着他们。小嗷嗷！盼盼刚抬起头，看见那小白点在那，顿时绷不住，松开哥哥，一边哭一边跑过去。看他跑上来，小嗷嗷也往下跑。在小嗷嗷突然跃起的时候，盼盼一把接住在怀里，哭得稀里哗啦。小嗷，你去哪里了？你吓死我了！杨洋几个也连忙赶上去，一边看着小嗷嗷，一边安慰盼盼：“没事了，嗷嗷回来了，你别伤心了。”可盼盼情绪都到这，哭一场是少不了的。倒是小嗷嗷看着盼盼哭得稀里哗啦的，也不知道怎么回事，满脸写着看不懂。看盼盼满脸的泪水，小嗷嗷用舌头舔了舔，似乎在安慰。被小嗷嗷这么一安慰，盼盼眼泪才总算收了些，不过还在抽泣着，身体不停地抖啊抖。盼盼把满是眼泪鼻涕的脸凑在小嗷嗷的脸颊上，生怕他又跑了。呜，小嗷，你不能再乱跑了。小嗷嗷，这一脸的鼻涕眼泪是怎么回事？不过虽然不适应不舒服，不过小嗷嗷还是让盼盼紧紧抱着痛哭一场。等盼盼好不容易缓和下来了，杨洋才开口问小嗷嗷：“你这是去哪里了？让我们好担心。你知道盼盼有多害怕吗？你就这样走了吗？要不是我们救了你，你都不知道怎么办呢。”杨洋说话的语气很重，因为他真的很生气，气小嗷嗷走了。他太心疼自己的妹妹了，为了找小嗷嗷哭得那么伤心难过，他能不生气吗？杨洋还威胁道：“你下次再这样走，我就打断你的腿，让你再也跑不了。”小嗷嗷听了并没有什么表情，大概是没听懂。而盼盼听了，连忙说道：“哥哥，你别吓他，小嗷嗷肯定不是故意的，他还那么小。”可盼盼哪里知道，他同样那么小呢。而现在在他眼中，小嗷嗷就是一个小娃娃，不懂事，所以才乱跑的。杨洋听了还是很生气，不过没骂小嗷嗷，只对妹妹说道：“可要不是他，你也不会那么伤心，还差点摔伤了。之前盼盼找小嗷嗷的时候，因为走路没走好，都差点摔倒了。就连现在，盼盼眼眶也哭红哭肿了，像个小花猫。”一旁的二宝见状，连忙打圆场：“好了，现在已经没事了，盼盼不用担心。杨洋你也别说那么多了。”杨洋蠕动着嘴唇，可最后叹了口气。而发生这样的事情，找了小嗷嗷那么久，孩子们也没什么心思再挖五指毛桃根了。二宝劝说大家先回家去。不过虽然没有五指毛桃根，但是他们还是摘了很多桃子。一路上，盼盼都紧抱着小嗷嗷，生怕他跑了，因为哭鼻子了。回家妈妈看见，还专门问了杨洋是不是有人欺负妹妹。知道是小狗不见吓哭的，刘月又气又笑。听说在山林转着找了小嗷嗷好一会，刘月上前拉着盼盼的手，温柔道：“摔伤了没？”盼盼摇头，还抽着鼻子：“没有，没摔伤。”他一只手还抱着小嗷嗷，舍不得放手：“没受伤就好。”刘月说完，又叮嘱着盼盼，告诉他：“小狗狗跟人不一样，是贪玩的，有时候它会跑走，你不用一直盯着它看的。”他还指了小嗷嗷的4条腿：“
你看他们都是长的4条腿，比你哥还能跑的，这腿脚好了，肯定想去玩。不过他很聪明的，会自己回来，以后遇到这种事情，可别担心了。盼盼听进去了，重重的点了一下头，盼盼知道了。盼盼脸给哭花了，刘月打算给他脸上洗洗，一边洗，刘月一边笑，哭得跟个小花猫似的，这么爱哭呢。盼盼不说话，感受着妈妈揉着自己的小脸，不一会，这脸就洗干净了，就连手脚，刘月也给洗干净，给孩子另外换上一身衣服。那个小敖也过来，刚给盼盼洗完，看边上站着的小狗，刘月连忙招手。嗷嗷脚步微顿，没等他做出反应，已经被刘月一下子拖过来了。你也要洗洗，一身都是泥，好好的白色一下子变成了泥色。只是他的手刚举了一把水，准备往小嗷嗷脸上去的时候，他突然低头，朝着水盆突然张口，啾的一声，有什么东西掉进水里去了。刘月愣了一下，什么东西啊？他伸手去水里捞，只见一条红色编织的绳子出现在手上，绳索中还有一个吊坠，是一个小葫芦，是银色的。小葫芦沉甸甸的，不过比较小，而它的做工很好看，那小小的葫芦上还有雕刻着特别细微的纹路，显然是精雕细琢过。而被浸泡过水后，这小小的葫芦显得银晃晃的，这哪儿来的？刘月一脸疑惑地看着小嗷嗷，小嗷嗷也抬头看着他，脸上啥都没说。一只小狗哪里真的听得懂人话？刘月干脆问一旁的盼盼和杨洋，可两个孩子比小嗷嗷还猛。他先是看了杨洋，杨洋连忙说道：妈妈，我不知道啊。刘月又看向盼盼，盼盼也连忙摆手，妈妈，我不知道，是小嗷嗷捡的吗？最后刘月只能又把目光落在小嗷嗷身上，小狗自然不可能说话，告诉他怎么一回事。盼盼也问小嗷嗷，这是你捡的吗？小嗷嗷似乎听懂了，点了点头，像是在回应，真是你捡的。盼盼有些意外，倒是刘月看这链子是从他嘴里吐出来的，说道，估计是他在半道上捡的，你们都没发觉，一直含在嘴里。刘月说着，用水随便洗干净，然后还比划了一下，是一个挂脖子上的吊坠。他招手让盼盼过去，来，盼盼。盼盼上前，不解地看着妈妈拆着那2根红绳系着的口，问道，妈妈是要给盼盼戴吗？试试吗？刘月是看这小葫芦小红绳都挺好看的，正适合小孩子戴，就想给盼盼试试。还别说，戴在盼盼脖子上，正好绳子的长度合适着呢。哎，刚好呢。刘月也有些意外。盼盼低头，只能隐约看到那小葫芦吊坠。他问妈妈，妈妈，好看吗？好看，好看。刘月连忙点头，他觉得盼盼戴着挺合适的，孩子也喜欢，也高兴。那以后就给盼盼戴吧。说着，他还拍了拍小嗷嗷的脑袋，这个让盼盼戴，你没啥意见吧？嗷嗷，小嗷嗷点点头，算是同意了。盼盼特别高兴，朝他真诚说了句，谢谢小嗷嗷，小嗷嗷，你真好。